丑八怪，少给本小姐装死，快点起来！蓝洛洛躺在冰冷的青石板上一动不动，半边脸苍白如纸，看着毫无一丝生气。看着连被骂都没有反应的蓝洛洛，蓝月儿觉得自己的威严受到了挑衅，更气了。原本清秀亮丽的脸上因为憎恨厌恶变得狰狞扭曲，抬脚又踢了蓝洛洛一下。丑八怪，别以为装死就不用嫁给那个瘸腿傻子王爷了，圣旨都下了，就是死了也得抬去傻王府里，不就是磕到假山上了吗？想装死逃过成亲，门都没有！本小姐今日还没玩够。蓝月儿手里捏着一根又长又细的缝衣针，抬手就要往蓝洛洛身上扎去。姐，看他脸色倒不像是装的，要不今日就算了吧，明天康王府就来接亲了，万不能出任何差错。丑八怪要是死了，那些聘礼就得退回去，到时候不仅得罪了康王府，那些聘礼还要如数退还。一旁的蓝仙儿伸手扯了一下蓝月儿的衣袖，开口劝阻。这丑八怪命硬得很，扎几针而已，表面又看不出来。放心，肯定不会坏了爹的好事的。蓝月儿说着，手里的针就扎了下去。就在针尖即将刺入的那刻，蓝洛洛蓦地睁开眼，一把抓住蓝月儿的手，借力站了起来。毫无防备的蓝月儿吓得呀一声大叫，然后一下被拽得趴在了地上，咚的一声，额头直接磕在了青石板上，头上的珠钗都甩出去一只。一旁的蓝仙儿也被突如其来的变故吓得踉跄一下，一屁股坐在地上。啊呀！两声痛呼声先后响起。小姐！两人的丫鬟忙不迭地去扶自己主子。蓝月儿抬起头，恶毒的目光似要将蓝洛洛射成筛子。蓝洛洛双手环胸，眼神藐视二人，毫无顾忌的大笑，哈哈，这么着急是地上有骨头吗？可恶，这丑八怪竟然侮辱他们是狗！堂堂永宁伯府的千金小姐，怎能受此奇耻大辱？今日势必要好好教训一下这个不知天高地厚的丑八怪。蓝月儿顾不上身上的灰土，一把甩开丫鬟的手，如饿狼般扑向蓝洛洛。丫鬟被他甩的都踉跄后退了几步。贱人，竟然想要毁我容貌，我打死你！蓝月儿面目狰狞，发狠地对着蓝洛洛的脸抓去，势必要将那另半边脸也要毁掉。蓝仙儿也推开丫鬟，毫无顾忌地冲向蓝洛洛，伸手去抓她的头发。丑八怪，今日不打得你求饶，本小姐就不叫蓝仙儿。蓝洛洛一秒变脸，黝黑的凤眸射出两道凌厉的光芒，全身如同被寒霜笼罩。在二人还未碰到他之前，以迅雷之势抓住他们的手腕，同时一记连环踢踹向他们的膝盖。扑通一声，两个不可一世的人便跪在了蓝洛洛面前。啪啪啪的巴掌声响了起来，蓝洛洛左右开弓，一个接一个的巴掌甩向二人，直到打了7、8个才停手。抓胳膊踢腿打耳光，几个动作一气呵成，快得让人一时没反应过来。蓝家姐妹容貌相似的脸上5个指印清晰可见，且肉眼可见的红肿起来，如同充满气的气球。蓝月儿只觉得自己脑瓜子嗡嗡的，像无数只苍蝇在围着她的头转圈圈。蓝仙儿嘴角溢出一丝血迹，就连发髻都松松垮垮的歪在一边，上面的珠钗剧烈的摇摇晃晃。这几巴掌算是利息，你们之前对付我的招数必将会如数奉还。蓝洛洛冰冷阴寒的语气让还在猛圈的二人瞬间回神。啊，蓝洛洛，你个丑八怪，竟然敢打我们，我跟你拼了！蓝月儿试图站起来，又被蓝洛洛抬脚踹翻在地。蓝洛洛一脚踩在蓝月儿的头上，用力将她的脸往地上摩擦。蓝月儿双目充血，嘴角微张，嘴里发出呜呜含糊不清的声音，嘴角流出的哈喇子在地上湿了一小块。贱人！蓝仙儿自沐欲裂扑过去撕扯蓝洛洛的衣服，被蓝洛洛一把抓住头发往假山上撞去。当然，蓝洛洛控制着力道，不会将人撞死，破皮流血是肯定的。小姐！二人的丫鬟冲了上来，一个试图去扯蓝洛洛的腿，却被他一把揪住头发甩出去，另一个冲过去扶蓝仙儿。蓝洛洛居高临下的望着二人，嘴角扯起一丝轻蔑的笑容。从今天开始，你们休想再欺负我蓝洛洛，以后见了姑奶奶最好绕路走，若是犯贱记不住，那可就不是像今天这样受轻伤了。滚！蓝洛洛说完，便对着一旁成人小腿粗的树踹了过去。树木咔嚓一声从中间断裂，断木之叶扫过二人的脸，蓝月儿、蓝仙儿脸色大变，均吓得一哆嗦。这丑八怪怎么变得这么厉害了？二人看向蓝洛洛的目光充满了恐惧，一瞬间一股凉意遍袭全身。蓝月儿想站起来，却是腿软的厉害，边挣扎边后退，最终两人在丫鬟的搀扶下仓皇狼狈逃离。蓝洛洛盯着几人的背影，阴阳脸上满是仇恨和不甘，心口也一阵揪疼。随即一股陌生的记忆涌入蓝洛洛脑海，他一个在修真界努力修炼上百年的人，在经历生死劫之际未受住雷劈，穿越了，穿到了一个被家人嫌弃的丑女身上。原主也叫蓝洛洛，是大许朝京城永宁伯府原配生的嫡女，一个刚出生就被送到乡下庄子上放养的嫡女。因为她左半边脸都是黑色的胎记，生母在生产3天后离世，
便被认为不祥，被家里不容。出生不到1个时辰便被送走，16年来不闻不问。原主被接回府的原因是被渣爹高价卖给了皇家。为了家族荣誉和荣华富贵，原主被安排嫁给一个痴傻瘸腿王爷。自从原主被接回来，短短1个月就受到了蛇蝎姐妹非人的虐待。人前装姐妹情深，人后各种虐待原主，针扎、拧肉、推原主落水，更是逼原主在宫房吃馊了的饭菜，甚至在饭菜里放不明物体。一想到这具身体遭受过的虐待，蓝洛洛心中杀气腾腾，看向2人背影的眼光更加的冰冷。这就是原主的家人，真为原主感到不值。不过现在他来了，他们的如意算盘注定要落空了。他不仅要将修为提升，更要为原主报仇。好戏便从今晚开始，明日大婚必定让人难忘津津乐道。第2章，他怎么敢？原主亲娘那价值不菲的嫁妆被霸占多年，是时候帮原主都要回来了。要帮原主报仇，首先就要拿回属于原主的东西。那些价值连城的财物，只有放在他的福禄空间才最安全。想到空间，蓝洛洛神识一动，入目差点让他喜极而泣。上天待他还是不薄的，他的空间还是峰峦叠嶂，良田千亩。从山顶流下来的仙泉水弯弯绕绕，形成一条小河。空间一角有一座装满各种物资，堪比一个大型超市的仓库。他师傅也不知道什么毛病，不管去哪里，总喜欢去淘一些当时在他看来没什么用的东西扔进空间。时间一久，仓库里的东西品种多样且越来越多，现在看来还是师傅有先见之明啊。总之就是现在他空间里的东西一样，不少都跟着他一起穿越了。山脚下一株枝繁叶茂粗壮的葫芦藤上挂着赤橙黄绿青蓝紫7色炫彩夺目的葫芦，空间为师傅送给他的拜师礼。7色葫芦就是空间的精气所在。师傅说过，待时机成熟，7色葫芦便会给他一个惊喜。只是修仙这么多年，他都被天雷劈了，惊喜依然没有看到。这些暂时都不重要，重要的是今晚要拿回原主娘的嫁妆。原主也只是在照顾他长大的嬷嬷口中知道娘的嫁妆很丰厚，具体多少不清楚，还是要管嬷嬷要嫁妆单子。想到这里，蓝洛洛眉头微皱，嬷嬷怎么半天没见到？蓝洛洛凭借记忆回到自己的院子，还未来得及进屋看嬷嬷在不在，便传来了咚咚的敲门声，力气大的像要将门拆掉一样。一道尖细又不耐烦的女声传了过来：“大小姐，老夫人传你速去乐寿院。大小姐你快一点，老夫人和二夫人都等着呢。”蓝洛洛拧眉，这告状的速度可是够快的。蓝洛洛轻呵了一声，想要用老夫人来压制他，正好他也要去会会这个名义上的祖母。蓝洛洛快步走过去，一把将门拉开。正在大力敲门的丫鬟没想到门突然开了，因为惯性一个前扑摔在地上，尚未来得及清扫的落叶都被砸得四下飘了起来。丫鬟正要开口，一抬眼便望见蓝洛洛那冷如寒冰的目光，还未说出口的话一下哑在了嗓子里。带路！凉飕飕的语气让丫鬟忍不住打了个寒战，只好忍痛爬了起来，在前面带路。乐寿院，蓝洛洛一踏进院子，就听到那姐妹俩的啼哭声，以及继母胡氏添油加醋的控诉声。娘，这丫头也太没有教养了，您看看将玉儿仙儿姐妹打成什么样子了？她俩可是您最疼爱的孙女啊！姐妹俩长这么大，我这当娘的都舍不得动一根手指头，尤其是玉儿，额头上那么大的包，也不知道会不会留疤。呜！正堂主位上坐着一个年过半百、体态丰腴的老妇，只是那阴鸷的眼神和黑如墨的脸，让人一看就亲近不起来。放心，娘会给你们一个交代的。怎么说，那丫头明日就要嫁到康王府了，虽说是个傻子王爷，那好歹也是皇家之人，也不能做得太过了。老妇人韩氏嫌弃的目光扫过蓝月儿姐妹俩，真是白教养了这么多年了，竟然被一个乡下野丫头骑到头上作威作福。蓝洛洛一脚才踏进正堂，就接收到了胡氏那恶狠狠的目光。哟呵，人挺齐啊，你们姐妹俩这恶人先告状的本事倒是很好，说吧，你们想要怎么着？蓝洛洛快步走到一张椅子前面，大大咧咧地坐了下去。这半天又是受伤又是动手的，身体乏累得很，还是坐着舒服。你这是什么态度？见到祖母母亲不说请安，竟然连招呼都不打就直接坐下，你眼里还有没有长辈？真是没教养的乡下丫头！胡氏气得用手指着蓝洛洛，保养较好的面容上满是怒气。收起你的手指，下次再用手指我，直接掰了你的爪子。蓝洛洛抬眼看了胡氏一眼，继续说道：我就是没教养，从生下来就是孤儿，家人全都死了，一个没有家人的孤儿从哪里学教养？放肆！你竟然诅咒伯府！老夫人气得胸口剧烈起伏，一巴掌拍在桌子上，手掌一下将桌上的茶杯碰倒，茶水洒了满桌，茶杯咕噜噜的滚动地上，摔得四分五裂。来人，给我掌嘴！老夫人冲着下人大喝一声，中气十足的嗓音震得人耳膜疼。呵呵，有本事放马过来，今天
你们要是教训不了我，往后可就没机会了。毕竟今日我还是个没有身份的人。蓝洛洛用手指掏了掏耳朵，一旁的蓝月儿、蓝仙儿恶狠狠地瞪着蓝洛洛，内心一阵窃喜，一定好狠狠地打这丑八怪。谁说我要打你？哼，将冯嬷嬷带上来，主子没规矩，都是下人教唆的。今日祖母就替你好好调教下人。话落，两个粗壮的婆子将五花大绑的冯嬷嬷拖到正堂，扔到了地上。冯嬷嬷嘴里塞着一块破布，头上破了一块，未清理的血迹已经半干，望着蓝洛洛的目光满是担忧、不甘和愤怒。嬷嬷，蓝洛洛一个箭步冲过去，开始解冯嬷嬷身上的绳子。你们给我将大小姐拉开，好好的教训一下冯嬷嬷。老妇人冲着身边的下人使了个眼色。得到命令的四个婆子，每人手里拿着一根棍子，那棍子一下一下的敲着手心，一步步逼近在地上趴着的冯嬷嬷。这活他们爱干。四人脸上均带着诡异的笑容，冲着冯嬷嬷笑得格外阴狠。就见四人齐齐抬起胳膊，使劲往后仰，棍子抡得呼呼生风。这每一棍子似是饱含了自己作为下人的不甘。众人都在想象接下来冯嬷嬷那血肉模糊、凄厉惨叫的下场。就见眼前一片残影，紧接着四个粗壮的婆子接二连三地飞了出去，惨叫声此起彼伏。一个婆子被踢到了院子里，打了几个滚，噗的吐出一口鲜血；一个被踢到墙上，重重地砸了下来，顺势带倒了一个博骨架，上面放着的花瓶摆设噼里啪啦全都掉在地上摔碎了；一个砸到了老夫人面前，身下便是瓷器碎片；一个飞到了胡氏身上，将胡氏撞得倒地，做了人肉垫子。正堂瞬间变得一片狼藉，哀嚎声不断。众人都被这一变故吓得呆若木鸡。老夫人脸色煞白，一手紧紧捂着胸口，一手指着蓝洛洛，嘴唇哆嗦着说不出话，满腔怒火，恨意难消。死丫头是将她的脸面狠狠地往地上踩啊！蓝月儿姐妹俩吓得抱在一起，瑟瑟发抖，内心如烈火烹油般上下翻腾。这可是祖母的人，蓝洛洛竟然连祖母的人都敢打，她怎么敢？第3章，祖母对洛洛的表现满意吗？院子外面候着的下人听到动静，都跑进来一探究竟。就见在他们眼里，小丑般弱不禁风的大小姐将手里的棍子往地上一顿，青砖地面霎时塌陷出一个坑，裂纹向四周辐射开来。这力道换成人还不成一个对穿，立马命丧当场。所有人纷纷倒吸一口凉气，大气也不敢出，场面一时静了下来。四个被打的婆子甚至觉得大小姐刚刚对他们手下留情了。蓝洛洛松开手，那棍子就那么直愣愣地立着，半白半黑的脸上邪魅一笑。祖母对洛洛的表现还满意吗？可惜洛洛学艺不精，一时没控制好力道，将祖母的人推倒了。胡氏的胳膊被那婆子给砸断了，疼得脸上的肉都扭曲了。听了蓝洛洛的话，也不顾上哀嚎了，尖着嗓子喊了起来：“你个小贱人，你那是没控制好力道吗？你那是差点都把人打死！来人啊，快去请老爷！”韩氏使劲捶打了一下胸口，呼出一口气，咬牙切齿地说道：“你个孽障，当初你生下来就该将你溺死在尿桶里，可惜当时祖母没有把握住机会，如今再想拿捏我可是晚了。祸害活千年，祖母您可要好好保重啊！明日洛洛会给您一份大礼的。”蓝洛洛又扭头看向胡氏：“还有你胡姨娘，别以为我娘的死跟你没有关系。现在我回来了，一定要给我娘报仇，拿回属于我娘的东西。”蓝洛洛嘴角噙着一丝淡笑，弯弯长长的睫毛下，一双黑眸却是射出2道凌厉的光芒。对上蓝洛洛那幽深的目光，胡氏眼底闪过一丝慌乱，那目光像是处在暴怒边缘且饥饿很久的猛兽一般，随时都能扑过来将他撕碎，拆骨入腹。胡氏顿时全身紧绷，头发发麻，一股凉意从脚底板冲到天灵盖，仿若多看一眼便会和死神肩并肩。登时想到这死丫头出生就被送走了，能知道什么？现在是死无对证，便强迫自己镇定下来。姐姐当初可是难产又大出血死的，与我无关。当初我只是一个人微言轻、身份低下的姨娘，姐姐是郑氏夫人身边丫鬟婆子无数，怎会给我机会害姐姐？刚刚胡氏眼底闪过的慌乱，即便是转瞬即逝，也被蓝洛洛看在了眼里。本来他就是随口一说炸一下他而已，没想到竟然还真的与他脱不了干系。蓝洛洛一步步走向胡氏，步伐轻盈，没有一丝声音。胡氏却觉得那每一步都像尖刀般刺在他的心尖上。蓝洛洛走到胡氏面前，倏地弯腰，鼻尖几乎对到胡氏的脸上，呵呵，但愿姨娘说的是真话，真相我自会去查，到时候但愿姨娘还能这般镇定。胡氏的强装镇定在蓝洛洛蓦然的凑近变得土崩瓦解，胳膊的疼痛加上内心的恐惧害怕，一时间呼吸变得急促，脸色煞白如纸，冷汗直流。蓝洛洛起身又看向韩氏，脸上绽放出一个鲜花般明媚的笑容：“祖母，距离明日还有些时辰，记得清点一番我娘的嫁妆。洛洛可是要带着娘的嫁妆出嫁的。”随即又将还呆愣趴在地上的冯嬷嬷扶了起来，
一把扯开麻绳扔到一边。祖母，看你身体似有不适，洛洛就带嬷嬷回了。祖母，善意的提醒你一下，明日若是嫁妆不齐，洛洛可不保证会做出什么对伯府不利的事情哦。直到蓝洛洛主仆二人出了院子，屋内屋外的人才松了一口气。孽障，孽障，他就是个专门来克我的扫把星，跟他那个短命娘一样，让人生厌。他怎么不去死？韩氏眼神阴厉地盯着院子，抓起桌上的茶壶，奋力扔向屋外，随即又瘫坐在椅子上，双手耷拉在扶手之上。胡氏抱着胳膊蹲坐在地上，只觉得全身上下都被汗水浸透了。死丫头刚刚提到他娘的嫁妆，那可都是他们这一房的，断不能吃到了嘴里再吐出来。娘，这个臭丫头简直太嚣张了，一点没将您放在眼里。还有她刚刚说的什么意思？是要咱们将她娘的嫁妆交出去吗？您当初可是说了那些都是留给玉儿仙儿的。胡氏一脸担忧地望着婆婆，真怕这死老太婆一时惧怕答应了那死丫头。哼，想要嫁妆，除非我老婆子闭上眼，否则休想。韩氏转头看向蓝月儿、蓝仙儿，你们两个还傻愣着做什么？还不赶紧扶祖母回房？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东西，两个人都打不过一个野丫头，如今还将我这乐寿院搞得鸡飞狗跳，白白教养了你们这么多年，除了会攀比打扮告黑状还会什么？真是两个废物。蓝月儿、蓝仙儿低着头不敢说话，战战兢兢地从角落里走出来，小心翼翼地挪到韩氏身边。他们也没想到事情会发展成这个样子，骂他们没本事，那4个比他们强壮3倍的婆子不也被打得如死狗一般吗？乐寿院的事被蓝洛洛抛到了脑后，现在她正被冯嬷嬷激动地崇拜着。冯嬷嬷是原主娘的陪嫁丫鬟，为人忠心又善良。原主娘临死将原主托付给冯嬷嬷照顾，这16年来，冯嬷嬷将原主当作亲女儿般疼爱照顾，二人情同母女。小姐，刚刚真是让老奴开了眼了，看着那4个婆子哀嚎，老奴就觉得痛快。该冯嬷嬷一脸畅快之意，只恨自己当时没有帮上忙。可是小姐，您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厉害了？激动过后的冯嬷嬷又是一脸疑惑地看向蓝洛洛。嬷嬷，此事说来话长，咱们还是先回去处理伤口比较重要。蓝洛洛摸了摸自己的鼻子，赶紧转移了话题。是，小姐也受伤了，老奴光顾着高兴了，险些耽误了小姐的伤。冯嬷嬷的注意力立马转到了蓝洛洛后脑的伤口上。天杀地，明明知道小姐明日就要成亲，还下这么重的手，什么家人，这简直就是一窝豺狼。落雪院是蓝洛洛暂住的院子，与乐寿院的奢华比较，她这就是一处破庙。嬷嬷，我娘的嫁妆单子你有吧？明日我要核对嫁妆。冯嬷嬷喜极而泣，激动地颤抖着手，从贴身的衣服里找出夫人的嫁妆单子。看着长长的嫁妆单子，蓝洛洛会心一笑。天黑了，好戏开场。第4章核对嫁妆。血液躁动不想久等，蓝洛洛将部分神识探出去，找到库房就要大干一场。即便被天雷劈的修为大损，人不知鬼不觉地从库房中搬点东西还是小意思。永宁伯府的大库房，蓝洛洛看了一眼，就只能感叹一句，这伯府是真的衰败了。金碧辉煌，光芒四射，闪瞎眼睛的景象并没有看到，入目只有靠南边的墙边整齐地摆列着10几口木箱，其中2箱银子，2箱金子，银子是100两一锭，金子是10两一锭，均是1箱50锭。其他箱子里便是各种头面珍贵的瓷器书画，其中还有1箱子是未经打磨的翡翠玉石。架子上零星地摆放着各种绫罗绸缎，不过看着有些年头了。珍贵药材也就只有2株百年人参和1株破相的灵芝，其他便是一些常见的药材。蓝洛洛嫌弃地撇了撇嘴，这些加起来撑死有个5万两，都不值得他耗费这个精力。怪不得觊觎皇帝和康王府出的高额聘礼呢，将女儿一脉家底，就又能殷实了。原主娘的嫁妆并没有在大库房，想必是被那老钱婆放进自己的私库中了。蓝洛洛好心的只收走了1半的财物，毕竟剩下的明日也会自动送到他的手里，只是晚了一些罢了。收了大库房的东西，蓝洛洛便去参观老钱婆的私库。这次真是让他哇哦了，这老太婆果然是这府里最有钱的人。一箱箱的金银珠宝、绫罗绸缎，可比大库房多了好几倍，满屋的珠光宝气，甚是喜人。品相好、年份好的珍贵药材，一盒一盒的，老东西倒是惜命，知道好东西要攥在自己手里。这是怕自己往后病了，儿孙们不肯用好药，或者直接不救治吗？蓝洛洛心中一个小恶魔闪过，还真是期待那一天呢。蓝洛洛确定这里绝大部分都是他娘的财物，他那外祖家可是富甲一方的富商。蓝洛洛神识一动，毫不客气的连置物架一起收走，上到房梁缝隙，下到地砖下3尺，就连墙壁都仔细检查一番。整个库房空无一物，比新建成时都要干净，灰尘都要绕着飘的程度。蓝洛洛满意的拍拍手，去光顾胡氏和那姐妹俩的小私库，凡是入眼的金银票子首饰全都收入囊中。别说，这种感觉是贼爽。
其他人的私库暂时放过，他倒要看看老钱婆得知自己变成穷光蛋时，他那些孝子贤孙有何表现。刚睡下没一会儿，蓝洛洛就被冯嬷嬷喊醒了。继母派来的几个婆子和丫鬟已经安静地候在外面了。经过下午那一闹，现在没人敢在蓝洛洛面前不敬，他们都打不过。经过简单的梳洗打扮，天色已经大亮，吹吹打打的迎亲队伍也快到门口。冯嬷嬷将红盖头盖在蓝洛洛头上，又往她手里塞了一个大红苹果。小姐，这个苹果在手里拿好，苹果千万不能吃，要一直拿着的。又从桌上拿起几块糕点，用手帕包好。小姐，这几块糕点拿着，饿了的时候就垫垫肚子。盖头下的蓝洛洛点了点头，嬷嬷辛苦你了。那轻柔的嗓音听到伯府下人的耳朵里，都忍不住打了个寒战。这还是昨日那个冷面罗刹地狱魔鬼吗？差别太大了。噼里啪啦的鞭炮声和喜乐的吹打声交相辉映，门外围满了看热闹的百姓，大家都想知道是什么样的新娘子能嫁给一个傻缺王爷。奢华又喜庆的马车停在伯府门口，身穿红色新郎服、胸戴红花的男子被众人从马车上抱了下来。男子长得极其俊美，脸型完美如雕刻，墨染的剑眉入鬓，漆黑的眸子灿若星辰，鼻梁高挺如峰如峦，双唇薄厚适中，弧度完美。就这么一看，真是如谪如仙般的美男子。只看一眼，那些围观的大姑娘小媳妇就羞红了脸。这就是那又傻又瘸腿的康王，皇帝的亲侄子，前太子唯一的嫡子沈彻。哈哈，娶媳妇喽，娶媳妇喽，本王要娶媳妇喽！康王如同个孩子般开心地拍手叫喊，若不是腿脚不便，肯定能原地蹦跳起来。人们眼中的美好稀碎如散沙。哎，长得这么好看的一个人，真是可惜了。这面相一看就是正人君子，若是一个正常人，肯定能大有作为。围观群众看到这样的康王，不免一阵唏嘘。原来皇室也跟他们一样，也是会出傻子的，只不过人家是有身份的傻子。快看，新娘子出来了！不知谁喊了一声，大家的注意力一下子就落在了门口的蓝洛洛身上。一袭红色嫁衣的蓝洛洛被继母的儿子蓝永峰背着送到花轿旁边。姐姐，准备上轿吧。嘴里叫着姐姐，蓝永峰却是一脸嫌弃的样子。若不是爹要求，他才不会背这个丑八怪。蓝洛洛却在轿门前站定，先不要奏乐，我要先看一下我娘留给我的嫁妆。冯嬷嬷站在喜乐队前面摆手，先停下，先停下。喜乐队的人面面相觑，鼓手扬起的手都不知是落下还是落下。康王也拖着瘸腿，努力蹦跶欢快地喊着：停下，停下呀，要听王妃的话。得，主家都发话了，他们照做就是。喜乐戛然而止，就连那一挂鞭炮也适时响完，现场逐渐安静下来。这是要有大瓜。围观群众一个个都精神抖擞，停止交谈，都睁大了眼睛，支棱着耳朵，唯恐少看少听了一点。吃瓜，大家都是很积极认真的。站在门口的伯府众人脸色登时变得不好看。看嫁妆，这丑八怪要做什么？难不成还要一箱一箱的打开查看？女主的渣爹蓝泽浩连忙笑呵呵的打圆场：乖女儿先上轿，免得误了吉时。放心，爹给你准备了丰厚的嫁妆的，只要心中坦荡，何时都是吉时，耽误点时辰而已，相信康王府是不会有意见的。蓝洛洛一把扯下头上的盖头，红纱遮面，不怕被人看到样貌。冯嬷嬷，咱们开始吧，速度快点，也不会耽误吉时。蓝洛洛神采飞扬，手里赫然拿着一本褪了色的嫁妆单子。蓝泽浩的脸色再也挂不住，冲过去想抢过嫁妆单子，却被蓝洛洛躲了过去。你怎么会有这个？这嫁妆单子明明已经被他烧掉了呀！第5章，这丫头竟然来真的啊！我怎么会有？作为我娘唯一的女儿，这当然是我娘留给我的呀！怎么害怕了？蓝洛洛掀开摆在最前面的一个红木箱子，里面就是一些寻常的布匹。我娘的嫁妆可没有这么廉价的布料。蓝泽浩脸色陡然一变，这臭丫头竟然来真的！这是怕你穿不惯绫罗绸缎，特意准备的一些普通布料。蓝泽浩压下心中的狂躁，讪讪地笑着解释。蓝洛洛翻了个大大的白眼，狡辩。蓝泽浩慌乱不安地想将箱子盖上，却不及蓝洛洛手快。又一个箱子被掀开，一副金光闪闪的金头面暴露在众人面前。小姐，这头面做工粗糙，这种品质的头面一看就是鎏金的，夫人的首饰可都是足金打造的。冯嬷嬷的话让在场的蓝家众人脸色黑如锅底。洛洛，咱们是一家人，今日可是你的大喜之日，还未上花轿就做出这不合规矩的事情，若是老王妃知道……蓝洛洛的祖父老伯爷蓝青山半眯着眸子盯着蓝洛洛，剩下的话没有说完。祖父这是威胁我吗？洛洛相信王妃是个明辨是非、正直善良的人。新娘子媳妇儿，你说的对，母妃说了，媳妇儿说的话都是对的，任何时候都要听媳妇儿的话。小傻子康王紧接着说了一句。吊着一只胳膊的胡氏想发作，斜眼看到胸如罗刹的蓝洛洛就歇菜了，转头对着身边的丫鬟小声嘀咕了一句：
丫鬟飞快地往后院跑去。洛洛呀，听大伯母，咱伯府不会亏待你的。你看时辰不早了，还是尽快上轿为好。若真是误了吉时，王妃娘娘那里也不好交代。兰家大房夫人马月梅冲着三房的赵桂枝使了个眼色：“三弟妹，你说是不是？”大嫂说的是。洛洛呀，不对，康王妃今日您可是新娘子，可不能做傻事，平白让人笑话。二人一左一右的走到蓝洛洛身边，想抓住蓝洛洛的胳膊往轿子里带，却被蓝洛洛一个后退躲了过去，还顺势一脚踢开离他最近的一个箱子。沈彻看着蓝洛洛一连打开了3个箱子，顿时也玩心四起，摩拳擦掌的也要掺和一下，翻箱倒柜他最喜欢了。紧接着掀开了另外一个箱子，哈哈哈，寻宝喽寻宝喽，好玩太好玩了。新娘子媳妇儿本王来帮你一起。好，王爷咱们比比看谁手快，谁打开的多，谁输了就乖乖听赢得那个人的话。好呀好呀，本王最喜欢跟你比赛了。沈彻瘸着腿欢快地奔向下一个箱子。母妃说的果然没错，成亲真的很好玩，新娘子也果然能陪他一起玩。王府管家一看王爷都出手了，这是着急回去拜堂入洞房啊。吴管家振臂一呼，你们几个帮着王爷王妃将箱子都打开。康王府出手谁也不敢阻拦，转眼间那一溜的嫁妆箱子全被打开了。小姐，这些嫁妆一看就是一些寻常物件，没有一样比夫人的嫁妆珍贵。夫人当初的嫁妆老奴是一件都没看到。冯嬷嬷语气里是毫不掩饰的愤怒和不满，她是真没想到这伯府竟然心黑至此，将夫人的嫁妆克扣的彻底。围观的群众沸腾了，天啊，康王妃母亲的嫁妆竟然没有一件，没想到高门大户的伯府是这样的，这事可真够丢人的，咱老百姓真是长见识了。堂堂伯府竟然霸占女子的嫁妆，这事他们寻常百姓家都做不出来。谁不知道女子成亲时的嫁妆婆家动不得，那是女子在婆家安身立命的根本，将来都是要留给自己的子女的。这伯府还真是让人大开眼界啊，果然勋贵世家的生活是和他们不一样的。百姓们的讨论是越来越激烈，很快就有人又提出了新的疑问。哎呦，真是心疼这新娘子，话说伯府的大小姐不是那个玉儿姑娘吗？这位洛洛姑娘是没听说过也没见过啊，你们没听说吗？这是人家原配夫人生的，当初难产那位夫人生下孩子就去世了，听说伯府嫌弃孩子不吉利，出生就送到乡下了。我还听说现在的那个二夫人可是小妾上位的，这后母不仅欺负人家孩子，还霸占人家的嫁妆，都说大户人家后院的隐私手段多，这么看来搞不好当初那夫人的难产都少不了小妾的手笔，真是好恶毒啊。伯府的事就这样被人当面议论着，胡氏听着那些议论他的话，气得浑身颤抖，全身的血液如喷涌的岩浆上下翻腾，手死死地攥着，指甲掐得手掌生疼，都灭不了心头的怒火。你们这些贱民，妄议诽谤他人，可是要坐大牢的。你还有你！胡氏盯着那些百姓，冰冷的眸子如同厉鬼，又像刀子一样落在众人身上。因为愤怒，原本就有些尖利的嗓音都劈叉了。被丫鬟婆子急匆匆搀着过来的韩氏入眼，便是这样的情景，急得双眼一翻就要晕过去。洛洛啊，大喜之日，你这是作何？作何？看来祖母并未将洛洛昨日说的话放在心上。现在洛洛要我娘的嫁妆，原封不动一件不能少。韩氏环顾四周，不仅有对着伯府指指点点的百姓，更是有康王府那些冷面严肃的侍卫，就连吴管家看向他的眼神都是不满和愤怒。久在大宅后院经营的韩氏自知今日这事是不能善了，他真是没想到这臭丫头竟然真的和伯府硬刚。今日的嫁妆是必须要给了，他也很肉疼啊，霸占了10多年，没想到最后竟然还是要给那臭丫头。如今韩氏是真后悔当初怎么没将这丑八怪扫把星溺死呢。随即和老伯爷对视一眼，老二去库房将洛洛娘的那些嫁妆全都搬出来。韩氏捂着心口说着违心的话，不行，我不同意，娘忘了当初您说过什么。胡氏那尖利的嗓音又响了起来，闭嘴，你个蠢妇！蓝泽浩阴沉着脸上前给了胡氏一巴掌，都怪这个蠢妇，臭丫头接回来后不说好好对待，还纵容其他孩子肆意的欺辱他们主仆二人在，这下好了吧？但凡当初对那臭丫头好点，搞不好也不会像今日这么难堪，那些嫁妆没准还能留下一部分。不好了不好了，几个家丁连滚带爬的冲向大门。第6章，库房被偷了。老太爷老夫人不好了，一个家丁因为跑得急摔了一跤，直接滚到了蓝青山脚下。放肆，平日里教你们的规矩去哪了？蓝青山阴森森地瞪着家丁，现在还有什么事比眼前这更棘手吗？若不是天大的事，定要打这些无规矩吓人的板子。库房，老夫人的库房被偷了，没了，什么都没了。惊慌失措的家丁跪在地上，只觉得死神压顶般恐惧，初春的天气却汗如雨下。
蓝青山和韩氏立马又看向其他家丁，其他人一个哆嗦，跪着蜷缩在地上。库房真的被偷得一干二净，如今就是一个空荡荡、一尘不染的屋子。韩氏身形摇晃了2下，快点扶我去看！抓着下人的手快步离开，恨不得插上翅膀飞到库房。眼见着伯府其他人就要往院内跑，郑管家想也没想的开口阻止：“老伯爷，王妃还在王府等着2位新人呢。”沈彻也在此时拍着手喊：“偷东西了，抓小偷，抓小偷！我是官兵，我要去抓小偷！”一瘸一瘸的就跟着往里面跑。吴管家和侍卫见状也跟了上去。及时重要，王爷的安危更重要。他们也好奇伯府的库房是不是真的被偷干净了，回去好当的笑话一五一十的讲给王妃听，给王妃解个闷子。浩浩荡荡的一群人往后院而去，剩下门口的百姓也想去，但是不敢也不能，依然全围在门口不肯离去，等着看后续的热闹。就见韩氏的库房门口大开，里面空无一物，干净整洁，放一张床便能拎包入住的程度。韩氏一个急火攻心，受不住打击，两眼一翻，啊的一声晕了过去。下人一阵手忙脚乱，又是掐人中，又是揉胸口，更有人去请大夫。蓝青山只觉得眼前一黑，他也想晕上一晕。报官！报官！蓝青山顾不得形象，一下跌坐在地上，嘴里喃喃喊着报官。完了，全完了！怎么会这样？什么人能有这么大的本事，将一个库房搬得干干净净，还未惊动一人？蓝府众人看着比他们脸都干净的库房，又惊又怕。还是胡氏反应快，撒腿就往自己的院子跑去。紧接着大房二房的人也跑向自己的院子，都去看自家的小司库还在不在。王府的一众人看着这场景也是惊奇不已，这还真是被偷了。当时吴管家还认为是他们不想拿出嫁妆故意说的借口呢，看来是他狭隘了，人家也是会说真话办实事的。看来我娘的嫁妆都被偷了，接下来说说怎么办吧。想当初那些嫁妆光白银就10万两，黄金1万两，更别提那些价值连城的翡翠玉石珠宝首饰，绫罗绸缎各种布匹就不用说了，折价估摸着也有个50万两吧。蓝洛洛心里感叹，原主的外祖家真是有钱，对女儿也真是又疼爱又大方。未出嫁前必定的家里娇宠着的小公主，刚刚被下人弄醒的韩氏还未睁眼，听到蓝洛洛的话，嘎的一下又晕了过去。蓝洛洛，你说的这是人话吗？你祖母都晕倒了，你竟然还狮子大开口，你到底有没有心？你这是要逼死我们吗？蓝青山暴跳如雷的从地上蹦了起来，矫健的身姿一点也不像60多的老人，只是那眼神恨不得一口将蓝洛洛吃了。啊，搞不好我娘当初就是被你们耍手段弄死的，别以为我不知道，你们当初就是看上我娘丰厚的嫁妆才同意我娘嫁进府的，实则心里你们一点都不喜欢我娘，觉得她是商户之女，身份地位低下，配不上你们伯府，更不配做伯府的正房夫人。蓝洛洛此时就觉得心口异常愤怒，咚咚咚的心跳如重锤敲鼓。我娘活着时，我那好祖母就百般刁难她，成亲才几日就往院里开始塞小妾啊！蓝永峰就比我小3个月吧，我娘真的是难产而死吗？蓝洛洛越说越激动，一把揪住蓝子浩的衣领，才出生的我被你们毫不留情地扔到庄子上，这么多年从来没人问过我能不能吃饱饭，有没有衣服穿，冬天会不会冷，生病了有没有银子抓药。若不是冯嬷嬷像娘一样悉心照顾我，16年前我就跟我娘一起死了。蓝子浩想反驳，却说不出话，转过头去不敢看蓝洛洛的眼睛，求救般的看向父亲。吴管家看了一眼天色，自觉不能再耽误了。老伯爷，老王妃还在府里等着2位新人呢。康王的亲事可是老王妃放在心尖上，比命还重要的事。蓝青山忍了又忍，强压下心中的怒火。那些聘礼你带走，此事便一笔勾销。幸好他留了个心眼，让老二将那些聘礼放在了密室中，若是也被偷，真的是拿不出东西了。蓝洛洛大意了，光想着嫁妆忘了聘礼，也忘了查找密室暗道了。头次做这事有点生疏，光有聘礼不够，这么多年你们从未管我，还要给我10万两的补偿费。蓝洛洛，你不要得寸进尺，聘礼都给你了，还妄想要10万两，亏你说得出口。蓝泽浩气急败坏的大喊，恨不得现在掐死这个孽障。不给可以，将我娘的嫁妆原封不动的给我。蓝洛洛一句话便让蓝泽浩如同被拧断脖子的鸡，偃旗息鼓。吴管家，新娘子什么时候跟本王回府拜堂啊？本王现在肚子都饿了。沈彻挪到吴管家身边，摇晃着他的衣袖，一副我很饿我不高兴的样子。王爷乖，马上就好了。吴管家温声细语的劝着沈彻，转头便给了蓝家众人一个凉飕飕的眼神。给他，现在就给。蓝青山哆嗦着嘴唇，咬牙从嘴里挤出一句话。没看到吴管家的脸越来越黑了吗？康王再傻再瘸，那也是皇家之人，他们何时都是得罪不起的。就连吴管家那样的下人，他们也要礼让3分。爹，府里哪还有这么多银子？蓝泽浩小声的嘟囔了一句。没有便让个房去凑。
你们几个速去大库房，将值钱的东西都搬过来。蓝青山吩咐这几个家丁。被点到的几个家丁撒丫子就往大库房跑去，就怕跑慢了自己成为泄愤工具。第7章欠条，断绝关系。很快几个家丁抬着4口箱子过来，负责看管库房的下人缩着脑袋跟在后面躲躲闪闪的，尽量降低自己的存在感。就4口箱子，大库房明明是4箱黄金白银的，再加上那几箱子的玉石珠宝，少说也能有个5万两。蓝青山突然一股不好的预感袭上心头，该不会……想法才升起，就见那下人扑通跪在地上，哆嗦着身子，小心翼翼地开口：“老爷，库房的东西都少了一半，库房也失窃了。”吴管家嘴角抽搐，想笑又要强忍着。这伯府是做了什么天怒人怨的事情吗？为何在眼皮子底下财物就被人搬走，还未留下任何线索，未惊动一人？实在是想不通。蓝青山蓦地瞪大双眼，1箱白银1箱黄金加一起才1万两，另2箱玉石珠宝算上也就2万两，10万两的赔偿远远不够。本来还打算着宫中出个5万两，剩下的大家分担一些，这一下缺口这么大，大防3防怕是。蓝青山深吸几口气，盘算着能否让蓝洛洛通融。蓝青山狠狠地瞪了蓝泽浩一眼，都是这个孽障搞出来的。洛洛，你看府中现在这个情况，10万两一时半会是凑不齐了，不如就算了的话，没出口便被蓝洛洛打断了，不如剩下的8万两就打欠条吧，顺便连段亲书一起写了，从此我蓝洛洛和你永宁伯府再无干系，断绝关系。不行，绝对不行！蓝泽浩第一个跳出来反对，他女儿以后是康王妃，康王再傻，那也是上皇家玉蝶的人，断了关系以后还如何能接王府的事？更何况家里现在真的是穷的叮当响，欠了一屁股债了，以后没事去王府拜访一下，人家手里漏点也能让他好过几天。你若能拿出我娘的嫁妆，蓝洛洛一句轻飘飘的话就掐住了伯府的命脉。吴管家，还有没有完了？本王什么时候才能带新娘子回去拜堂？本王还想早点进宫找皇祖母呢。沈彻现在满脸都写了不高兴。蓝青山看着康王，这傻子到底是真傻还是假傻？总能适时的来一句威胁他的话。写，现在就写，欠条和断亲书都写。蓝青山踹了蓝泽浩一脚，你赶紧去写，按死洛洛的要求。爹，蓝泽浩还想再挣扎一下，被他爹一个冷眼吓得不敢吱声了。很快欠条和断亲书送到了蓝洛洛的手里。今天是个好日子，心想的事儿都能吃。心情十分美丽的蓝洛洛带着原主娘的嫁妆、聘礼、赔偿金、欠条和断亲书上了花轿，喜乐队再次吹吹打打起来，一路往康王府而去。至于他们走后伯府是否鸡飞狗跳，蓝洛洛才不关心，到时候他只做个看热闹的吃瓜群众就好。蓝洛洛不在意，吴管家却放在了心上，临走时安排人秘密盯着伯府，有任何风吹草动都要及时汇报。他要给老王妃和王妃平淡的生活添点乐趣，关键是他也想八卦一下。康王府处处透着喜庆，来去匆匆的下人也是满脸喜色。门口两边挂满了鲜红喜庆的红绸，2串红灯笼轻轻的随风摇摆，门匾正中的红花格外引人注目。大红地毯从门口开始一眼望不到头，就连门口的石狮子也被精心装扮一番，脖子上挂着的红花更显得神采飞扬。地上摆放着一溜的鞭炮，几个负责放炮的下人翘首以盼。万事俱备，就差迎亲队伍到来。等待焦急的老王妃吴佩瑜已经差人在门口看了好几次。鉴于康王的特殊情况，婚宴并未大操大办，府内处处可见的红绸红花喜字，丫鬟小厮都身带红花配饰，却也不失体面。皇帝虽未亲临侄子婚礼，却也安排了心腹太监送来贺礼。伴随着迎亲队伍归来，院内的喜悦气氛到了极点。吴佩瑜看着儿子中规中矩的同新娘子拜堂，到宴席结束送宾客离开，那颗悬着的心总算是落回原位。这大喜之日，他真怕自己那傻儿子再闹出笑话来。几次进宫哭诉，好不容易得来的亲事，他可不想让新娘子心中不喜。只是开心才刚刚开始，就被儿子那一声惊恐的大叫破坏了。啊，鬼啊！母妃快来救我！新媳妇变成鬼了！呜呜，好吵啊！掀开盖头拿掉面纱的蓝洛洛将真容暴露在众人面前，沈彻一见便吓得往后一蹦，奈何因腿脚不便跌坐在了地上。屋内伺候的丫鬟婆子忙不迭地将沈彻扶起来，然后规规矩矩地站在一旁，愁美都是主子，不容他们智慧。坏了，哥哥果然又闹起来了。母妃，我们快点过去看看。沈婉静听到沈彻的叫喊声，顾不得什么规矩礼仪，拉着老王妃就往新房那边跑。沈婉静是沈彻的妹妹，今年14岁，比哥哥小4岁。吴佩瑜和前太子只生了这一儿一女。蓝洛洛气定神闲地端坐在拔步床上。吴佩瑜和沈婉静见到蓝洛洛的模样，也着实吃惊了一下。沈婉静刚张开嘴，便被吴佩瑜一把捂住，同时也用眼神警示了那些下人。彻儿乖，
你刚刚的大喊大叫都吓到你的新娘子了。吴佩瑜轻轻拍着儿子的胳膊哄着。沈彻见到亲娘又一屁股坐在地上，双腿胡乱地踢着。母妃，她的脸好黑好丑。母妃给彻儿换个漂亮媳妇儿好不好？彻儿听话，她的脸那是被神仙抚摸过才成这样的。母妃告诉你啊，并不是每个人都能被神仙抚摸呢，只有最幸运的人才能有此殊荣。原本在一旁忐忑不安的冯嬷嬷眼睛一亮，猛地抬头看向吴佩瑜。王妃，老奴谢谢您刚刚说的这番话，您不嫌弃我家小姐，老奴给您磕头了。冯嬷嬷唰的一下就跪在地上，冲着吴佩瑜磕了一个头。老王妃的话是蓝洛洛没想到的，在原主的记忆中，所见之人都因为她丑嫌弃她，嘲笑她，辱骂她，从来没有一个人对原主说过这样的话，就连冯嬷嬷也是劝解原主要想开，不要和那些人计较。蓝洛洛看了一眼王府众人，无一例外都是面色平静。那个长得娇软可爱的小姑娘眼中甚至还有一丝同情和怜惜，这样的人让蓝洛洛心生欢喜。第8章，蓝洛洛只能认命了。母妃，您说的是真的，没有骗彻儿？沈彻眨巴着眼，看看吴佩瑜，又看了看蓝洛洛。当然是真的，母妃什么时候骗过彻儿？你的新娘子是幸运之人，母妃的彻儿作为新郎官，自然也是幸运之人。来，母妃扶你起来，让新娘子看你这么大了，还坐在地上耍赖，该笑话你了。吴佩瑜弯腰打算将沈彻从地上扶起来，没想到被冯嬷嬷抢了先。不要不要，彻儿不要被人笑话，彻儿也要做幸运之人。丑媳妇儿，你放心，以后彻儿再也不说你丑了。在冯嬷嬷的搀扶下，沈彻快速的从地上站了起来。洛洛呀，母妃就这样称呼你了。彻儿她不是有意的，你可千万不能放在心上。彻儿也是可怜之人，10岁之前她也是个健康聪明的孩子，只可惜。算了，这些伤心事不宜在你们大喜的日子说，母妃以后再告诉你。吴佩瑜拉过蓝洛洛的手，贴心解释。作为母亲，她不希望自己的孩子被人嫌弃，同时她一看到蓝洛洛的样貌，就能想象出来，这孩子必定没少受人白眼和欺辱。说这2个孩子同病相怜也不为过，只要这儿媳妇不嫌弃，她会给她阳光般的温暖和关怀。母妃，您看天色都不早了，咱们还是早些离开吧，相信嫂嫂能照顾好哥哥的。沈婉静冲着蓝洛洛甜甜一笑，精致的娃娃脸上露出一颗小虎牙，双颊还各有一个梨窝，真是一个呆萌又可爱的小萝莉。蓝洛洛都想上手捏捏那肉嘟嘟的小脸了。母妃放心，洛洛会照顾好王爷的。蓝洛洛毫不扭捏地说道。哎，蓝洛洛内心叹了一口气，她能怎么办？师傅都托梦告诉她了，飞升失败是她的劫，借体重生便是她的机遇。只有在这个世界积攒功德，过完正常的人生，他日身死之后才能重返修仙界。前世就是因为他醉心修炼，不闻外界之事，缺少情感共鸣，才渡劫失败，被天雷劈的。为了自己的修仙大业，蓝洛洛只能认命了。随着众人离开屋内，只剩下蓝洛洛和沈彻2人。蓝洛洛环顾四周，屋内摆设无一不透露着喜气。正中的墙面上贴着大大的喜字，喜字下方是一张黄花梨木的八仙桌，桌上摆放着各色糕点，一对龙凤喜烛燃出红色的光芒，烛光摇曳。桌子对面的拔布床上铺着大红锦缎的喜被，床边红纱轻垂，些许月光从朱红的雕花木窗透进来，地上洒下零碎的倒影，在昏暗的房间中更是平添一丝暧昧。蓝洛洛弯腰将床上铺满的红枣花生桂圆帘子一股脑的扫到床尾一角，又抱起一个枕头和被子铺到一旁的软榻之上。今晚你睡床，我睡榻上。看着康王身体不便的份上，他强按下了自己独睡一张大床的冲动。不行不行，母妃说了，新郎官和新娘子要睡一起的。你是不是也嫌弃彻儿是个瘸腿傻子？沈彻顿觉委屈，他都不嫌弃他长得丑了，丑媳妇儿竟然还是嫌弃他，皱着眉嘴巴撅得能放一根香肠。蓝洛洛眼瞅着沈彻眼里就噙了2汪泪水，连忙解释，不是嫌弃你，是我睡相不好，怕半夜把你踢下床。这简单啊，你睡外面，彻儿睡里面就好了。彻儿睡觉老实，母妃说雷打不动的。彻儿使劲靠里面就睡一点点床，大半个床都留给你，反正就是咱们就得睡在一张床上。沈彻伸出双手比划着。蓝洛洛扶额，娘的这傻子还真不好糊弄。算了，他不跟一个傻子计较了，认命的又将枕头和被子抱回来。我警告你啊，好好躺着不许动，不动不动。沈彻快速的躺在床上，扯过被子，将自己裹成一个蚕蛹状，然后欢快的邀请蓝洛洛，媳妇儿你快点啊，你看我没骗你吧，这么大地方都是你的。蓝洛洛摘下凤冠头饰，又将外衣挂好，才挨着床边躺下，2人中间还留着1臂长的距离。蓝洛洛闭上眼睛假寐，分出一丝神识，探到永宁伯府，那些极品佳人的热闹他可不想错过。果然如他所想那般，伯府内此时依旧是一阵鸡飞狗跳，一大家子人正因为库房失窃和欠条的事闹得不可开交。此时前来查案的官差已经离开，
官差来的人不少，却是一点线索和头绪都没有，只能象征性的安慰几句。大房三房还没来得及庆幸自家幸免于难，便因为老爷子要求他们帮着分担8万两的债务而吵闹起来。本来伯府就日渐落魄，本以为能凭借将兰洛洛嫁给康王能再次风光起来，哪知现在竟然沦落得更加窘迫。更因为兰洛洛那一闹兰家，迅速成为百姓茶余饭后的谈资，名声是彻底响当当了。大房和三房的怨恨都能凝成实质了。爹娘，今日这事都是二房惹出来的，想让我们三房一同承担债务是不可能的。那是8万两的债，不是80两，我们三房没银子。赵桂枝第一个跳出来反对，反正那些聘礼他们三房也落不着多少，就连爵位也不是三房的，好处没多少，却要凑银子还债，那是门都没有。看了一眼相公，见没反对的意思，继续抱怨，要我说，当初二哥就不该觊觎那高额聘礼，现在倒好鸡飞蛋打，什么也没捞着。全京城的百姓估计都在笑话咱们伯府，连累府里尚未出阁的姑娘，以后怕是定不到好亲事了。我们大房也没多少私房，相公只是一个6品闲职，并无多少俸禄，那些债务我们也是心有余而力不足。若是爹娘不介意，媳妇儿可以回娘家借一些银两，只是媳妇娘家日子也不宽裕，能借的银子有限。马月梅用手绢擦着脸上并不存在的泪水，看了一旁阴沉着脸的公爹和因刺激过度瘫在床上的婆婆，瞥了一眼现在穷得身无分文的二房，心中一个想法破土而出。韩氏躺在床上，头奋力地往上抬，歪嘴斜眼淌着口水，嘴里发出呼呼的声音：不孝子孙！爹娘，树大分枝，如今伯府这个情况，最好的办法就是分家。分了家，他们才不用管二房惹出来的烂摊子，才能不损失自家的财物。放肆！蓝青山重重地拍了一下桌子，一个低头栽了下去，场面又开始混乱起来。蓝洛洛满意的收回神识，闭眼睡觉。第9章，沈彻，你到底是真傻还是装傻？皇宫中，御书房，皇帝站在龙案后面，在认真画一幅画，画中是已经勾勒出形态的猛虎。沈泰，大许朝现任皇帝，在位10年，年号天顺。天顺是希望天下顺利太平，可惜却是事与愿违。自他登基以来10年间，大许朝不是北方雪灾，就是南方干旱，就连周边的邻国也是虎视眈眈，骚扰不断。年过40的他，因为操心国事略显苍老，原本的墨发开始花白，就连下巴的胡茬中已经夹杂着白色。今日是康王成亲之日，他依然派了心腹全方位的盯梢。此时那些人正跪在地上讲述今日发生的事情。待几人说完，皇帝挥手让人下去。张德福，你看朕画的这幅猛虎图如何？张德福是皇帝身边待得最久最为得力的大太监，迄今已在皇帝身边贴身伺候了40年，对皇帝的性格秉性生活习惯是了如指掌。明明很是平淡的语气，让在一旁研磨的张公公手下一顿，心中暗道一声糟糕。皇帝每当做个一个重要决定或者在盛怒边缘时，都会直呼他全名而非老张。张公公看皇帝不似要发怒，便大着胆子仔细观摩猛虎图。皇上，奴才瞅着您这画技又精湛了，您这猛虎画的形神俱佳，老虎那犀利的眼神都要望到老奴心里去了。若不是老奴一直在旁边瞧着，知道这是画，猛不丁看见的话，老奴定会吓得转头就跑。老奴若是有皇上您1/10的画技，没准还能靠画技养活自己呢。千穿万穿马屁不穿，摸准了皇帝心思的皇宫老油条，那阿谀奉承的话是张口就来。完了还贴心的拿过一块干净的棉布，用温水浸泡凝干后，仔细的帮皇帝擦手。论油嘴滑舌，谁也比不过你，你这马屁拍得令朕舒服。皇帝扯过毛巾，胡乱的擦拭几下后，直接将毛巾扔回张公公手里。张公公转身将毛巾放在水盆里。皇上，您画了许久的画，身体定然累了，老奴给您捏捏肩颈解解乏。一双白胖胖的手按在皇帝的肩上，适中的力道让皇帝舒服的眯上了眼。半晌，皇帝徐徐开口：老张，你说沈彻是真傻还是装傻？张公公手下力度不变，心中盘算着如何回答。皇上您这火眼金睛都没弄明白的人，老奴这肉眼凡胎的更是看不透彻了。沈彻8岁那年突逢巨变，身为太子的父亲因一次饮酒导致失足落水溺亡，相隔不过3月，沈彻坠马摔成重伤。外伤养好后，沈彻就变了，从聪慧绝顶佼佼出众被先帝寄予厚望的嫡孙，转变成了又傻又瘸。先皇伤心不已，为了让沈彻早日康复，封他为康王，追封前太子为亲王。自此后，先皇重病不起，沈泰因此坐上了皇位。这10余年间，他一直在派人盯着沈彻，一直怀疑他是装傻。皇家本无亲情，为了自己的皇位稳固，任何潜在的危险都要将他摁死在萌芽状态。沈彻，是时候该做个了断了。皇帝面色陡然一变，手中把玩的毛笔从中间一分为2。身后的张公公只觉一股寒风从身边吹过。来人！皇帝话落屋内，便出现2个黑衣人，将这些暗计划放进那几家。
一堆书信从皇帝手中扔出，纷纷扬扬落到地上。黑衣人将书信捡起后，闪入夜色，速度快的就仿佛这一切都从未发生过。再暗的夜也会迎来黎明，在天空露出鱼肚白的时候，蓝洛洛便睁开了眼。经过一晚上在空间里修炼，蓝洛洛此时精力充沛，身边有个陌生的大男人，蓝洛洛是睡不着的，只能进入空间。还好这傻相公睡着了，真的是摇晃都不醒的那种，更何况他还使了个小手段，让他睡得更香甜。顶着一张阴阳脸生活，蓝洛洛是不愿意的，明明有这个能力，何苦委屈自己？再从空间出来的蓝洛洛简直是换了一个人。空间可是师傅偶然得到的上古神器，里面的仙泉水听说是女娲娘娘曾经创造万物使用的纯净之水，是天地间最为纯净的水。师傅说天上王母娘娘的瑶池水在净水面前都变得微不足道。用净水泡澡洗脸，体内的杂质毒素悉数排除，脸上的胎记便如青烟般很快消散。又加上服用了师傅给的美颜丹，此时的蓝洛洛不仅脸上没了胎记，更是冰肌玉骨，吹弹可破。绝色的脸上凤眸熠熠生辉，眉如远黛，鼻梁高挺，朱唇皓齿。自诩天宫第一美人的嫦娥仙子见到蓝洛洛都要自惭形秽。趁着沈彻还在熟睡，蓝洛洛趁机给他来了个全身检查。一双葱白的玉手摸到断腿之处，有一块碎骨，且接骨不正，导致瘸腿。恢复如初对他来说易如反掌。收回手搭上沈彻的脉搏，半晌之后，蓝洛洛收回手，绝色倾城的脸上挂着一丝狡黠的笑。就在此时，沈彻醒了过来，入目便是一张鲜花盛开的面容。沈彻眨了眨眼，仙女仍在，紧接着伸出手想要摸一下那完美无瑕的脸，被蓝洛洛一巴掌拍开。母妃啊，彻儿看到天上的仙女了，母妃仙女儿是彻儿的媳妇儿。沈彻嗖的一下从床上弹坐起来，满脸的激动喜悦。在外面候着的丫鬟婆子听到沈彻的尖叫声，连忙推开门进来。哐当一声，因为震惊，丫鬟手里端着的洗脸盆掉在了地上。仙女下凡！丫鬟张大的嘴能塞进自己的拳头。其他人同样茫然和错愕，这还是昨晚那个半边脸是黑色胎记的王妃吗？一晚上的功夫就能大变活人了？冲洗也没这么快的效果呀。冯嬷嬷小心翼翼地凑到跟前，试探着小声问道：小姐，洛洛小姐，嬷嬷是我，快点帮我梳洗打扮吧。完蛋了，用劲过大了。老奴服侍小姐更衣，不对，现在是康王妃了。听到那熟悉的声音，冯嬷嬷总算是确定眼前那天仙般的人就是她的小姐。冯嬷嬷开心的又哭又笑，她家小姐总算是苦尽甘来了。至于如何会变成这样，那肯定是因为成亲的原因，不然为何这16年来小姐一直顶着脸上的胎记，这才成亲一个晚上容貌就恢复了。变美之后的小姐长得像夫人，比夫人还要漂亮一些。听到动静赶来的吴佩瑜和沈婉静见到蓝洛洛又呆滞了。第10章，她好担心啊，太刺激了。母女俩神同步的用手捂住嘴巴，表情如出一辙。吴佩瑜想的是，原来昨日媳妇脸上的胎记是故意画上去的，那逼真程度连他都骗过去了。这孩子是怕自己在王府受欺负，故意扮丑想考验他们的吧。幸好他昨日没有因为样貌说出伤害孩子的话。沈婉静直接窜到蓝洛洛面前：嫂子，你还是昨日的你吗？哇，嫂子你太漂亮了。嫂子，你昨日是故意扮丑对不对？嫂子，你是不是想考验我们是否会真心对你？嫂子，你现在美若天仙，不会嫌弃我哥吧？嫂子，你不会后悔嫁给我哥了吧？吴佩瑜面上一紧，紧张地看着蓝洛洛。他现在开始担心，这么漂亮的儿媳妇会不会嫌弃他那个傻儿子了。蓝洛洛觉得，就算有100只鸟同时鸣叫，也抵不过沈婉静此时的叽叽喳喳。你们放心，既然我上了康王府的花轿，又与康王拜了堂，断不会嫌弃后悔的。蓝洛洛的话无疑是一颗定心丸，让康王府众人全都松了口气。洛洛呀，母妃知道嫁给我儿是你委屈了你，放心，以后母妃拿你当亲生女儿般疼爱。吴佩瑜恨不得现在就回房将她最值钱的宝贝都找出来，然后一股脑的塞到蓝洛洛手里。母妃，静儿也没觉得您十分疼爱女儿啊。沈婉静说完就躲到蓝洛洛身后，朝着吴佩瑜吐了吐舌头。你这孩子讨打，竟然连母妃都戏弄。嬷嬷教你的规矩，出门都丢了吗？吴佩瑜佯装生气做事要去打沈婉静，沈婉静则在蓝洛洛身边左躲右闪。母妃饶命，母妃饶命，嫂子看着呢。您可不能将自己温婉大方、端庄贤淑又慈善的婆婆想象破坏了，让嫂子认为您是个恶婆婆就糟了。旁边候着的丫鬟婆子都露出会心的笑容。王妃心里苦啊，原本的幸福生活就因为10年前的变故，一切都改变了。幸好有婉静郡主能时时逗王妃开心，不然这日子是更加难熬。现在好了，最牵挂的儿子成了亲，新娘子又是闭月羞花般美貌，以后王府必定会越来越好。被晾在一边的沈彻嘟着嘴不开心了，
母妃都不说疼爱他了，母妃你也要疼爱儿子，像亲儿子般疼爱。媳妇儿都是亲女儿了，他也要是亲儿子，不能被比下去。蓝洛洛嘴角抽搐，你个傻子，你若不说亲儿子，你看你娘管不管你？母妃，洛洛会些医术，刚刚你们来之前，洛洛替王爷看过了，那瘸腿能治，不仅腿能治，就是他痴傻之症亦可痊愈。一番话如同几串上万响的鞭炮同时扔在火堆里，啪啪的火花四射，震耳欲聋，又如同天籁般深深撞进每个人的心里。冯嬷嬷有些疑惑地看向蓝洛洛，她怎么不知道小姐会医术的？吴佩玉就觉得耳边来回飘荡的都是腿能治痴傻之症亦可痊愈，脸上的表情从震惊、怀疑又狂喜，紧接着用手帕捂着嘴，呜呜地哭了起来。回过神的沈婉静一把抓住蓝洛洛的胳膊，激动得语无伦次：“大嫂，嫂嫂，你说的可是真的？我哥他真的能治好？”“不，嫂嫂你是哄我们开心的，对不对？”太医院的院手都说哥哥的情况药石无医，当年太医院会诊都没有办法，这么多年王府又遍寻江湖名医，可是个个都对沈彻的症状束手无策，他们都已经放弃了，人傻着也挺好，每日无忧无虑，嘻嘻哈哈的开心过活，什么烦恼也没有。最重要的是，傻了就可以让那位彻底放下戒心了。所以这么多年，他们孤儿寡母才能衣食无忧，生活的安逸。现在刚过门的新娘子竟然说能治好，又将他们深埋在心底的期望给扯了出来。吴佩玉一时间内心百转千回，不治他们王府依然可以安然的生活，若是治好，皇帝会不会容不下他们母子？还是说这10年间皇帝依然没有放下戒心，依然对他们有所忌惮和防备？若真是如此，那治与不治貌似以后的结局都是一样。想到儿子未出世之前的优秀，看着信誓旦旦从容自信的新儿媳，或许这儿媳真的天仙下凡来拯救他们一家的。一瞬间吴佩瑜就下了决心，一定要将儿子给治好。洛洛，你刚刚的话当真？当真，只是治腿要痛一些，需要将腿重新从断处打断，王爷只要能忍住疼就可以。蓝洛洛自然有缓解疼痛甚至不痛的法子，只是此时不能这么说。那好，我们治。一时之痛又不会死人，嘴里堵上金帕，忍忍就过去了。吴佩瑜那保养姣好的面容上是一定要将儿子治好的坚决，他们偷偷的治不告诉任何人，大不了治好后继续装瘸装傻好了，他们只是为了好好的活着和生活。一旁的沈彻听到要将他腿打断，便缩着床角，将自己埋在被子里瑟瑟发抖，他好担心啊。吴佩瑜严厉地扫了一圈屋内的下人，今日之事你们都不可对外泄露半个字，否则就乱棍打死。刹那间吴佩瑜神色一凛，收敛多年的王妃气势一下子释放了出来。屋内的下人唰地跪在地上，王妃放心，奴婢奴才必定守口如瓶，绝不透露半字。吴佩瑜满意的点了点头，这些都是跟随他多年的人，自然都是十分忠诚的。时辰不早了，你们赶紧服侍王妃洗漱，早膳后还要进宫谢恩。吴佩瑜吩咐完下人，又笑容满面慈爱地望向蓝洛洛：“洛洛，母妃去饭厅等你，到时母妃带你进宫。”“好的，母妃。”带回府后便开始给王爷治疗。蓝洛洛冲着吴佩瑜盈盈一笑。等屋内只剩下蓝洛洛和冯嬷嬷的时候，冯嬷嬷便将心里的疑惑问了出来：“小姐，您的医术？”“嬷嬷，我偶然间有一个奇遇，只是你不知道而已。”蓝洛洛说了这句话便没有下文了。冯嬷嬷明白了，小姐不愿多说，想必是哪个高人特意嘱咐的，那她就不问了，只要小姐好就行。待收拾妥当，蓝洛洛跟在吴佩瑜后面上了康王府那奢华贵气的马车，沈彻和沈婉静紧随其后。随着马儿起步，豪华马车徐徐行驶在繁华干净的大街上，向着皇宫的方向而去。路边的百姓看到康王府的马车纷纷避让，同时闲言碎语也渐渐飘了出来。康王府的马车，康王妃这是要进宫面圣吧？听说康王妃面有缺陷，这才被家里嫁给了康王。小点声，妄议皇室可是要杀头的。不过昨日康王妃上轿前大闹伯府，可是让人钦佩。要我说，康王妃做得对，做得解气。自己亲娘的嫁妆必须要拿回来，没得便宜后娘。昨日伯府可真是热闹，又被出嫁女核对嫁妆，又是库房被偷。要我看他们就是做了太多对不起康王妃母女的事，才遭报应的。蓝洛洛听着外面的议论，永宁伯府的声音，嘴角勾起一抹笑。哎呀，真想给这些百姓每人配备一个小喇叭。第11章进宫。马车内，吴佩瑜有些担忧地看着蓝洛洛：“洛洛呀，母妃知道你自小在乡下长大，宫中的规矩礼仪都不熟悉，待会你跟在母妃身边，照着母妃的样子照做便是。现教现学肯定是来不及。”吴佩瑜只希望蓝洛洛能依葫芦画瓢，不出大错就行。虽然他也不愿意进宫，可规矩使然，也不能不去。蓝洛洛回给吴佩瑜一个放心的笑容：“母妃放心，洛洛不会丢王府的脸的。”那些规矩礼仪在蓝洛洛眼里就是装逼，装逼嘛，蓝洛洛还是十分拿手的。
论装逼，在修仙界蓝洛洛若称第二，第一则无人敢认领。仙女媳妇儿不怕，做了错事相公保护你。沈彻将自己的胸脯拍得砰砰响。哥哥你改口倒很快，昨天还叫嫂子丑媳妇呢。沈婉静嘻嘻哈哈的打趣。有沈婉静在，马车里气氛一路欢快。很快马车便停在了皇宫门口。驻守宫门的侍卫看到康王府的马车，心里好奇死了当初永宁伯府说的丑女，都想知道是什么样的丑女配傻王。蓝洛洛从马车上下来的那一刻，立马变得仪态万千，姿态从容。不知道的还以为这是哪家养在深闺中的世家小姐呢。丑女没有看到，倒是见到了一位身穿红衣天仙般的女子，想必这就是康王妃吧。他们谁都没想到康王妃的样貌竟然如此惊艳，不是说是个无颜女吗？可惜了，这等沉鱼落雁之姿嫁给了一个瘸了腿的傻子王爷。侍卫们内心的震惊惋惜就差表现在脸上了。尽管如此，侍卫们依旧是恭敬行礼，卑职见过康王妃。起来吧。蓝洛洛语气清淡，不疾不徐，面色从容又不苟言笑，高贵威严的气息刹那间从身上散发出来，无形之中令那些侍卫竟感到一种上位者的压力。母妃啊，咱们是不是小瞧了嫂子？瞧瞧这姿态，拿捏的比女儿还要好。沈婉静忍不住咂舌，这比宫里的教养嬷嬷做的还规范。吴佩瑜也是一脸惊奇，这儿媳妇真是处处给她惊喜，还有什么是她不知道的吗？蓝洛洛，嘿嘿，您老不知道的东西多着呢。皇后宫中的大宫女青颖原本还抱着看笑话的心态，被蓝洛洛那周身气势一压，那些小心思全都偃旗息鼓，毕恭毕敬地带着蓝洛洛几人往太后居住的永寿宫而去。蓝洛洛昂首挺胸，目不斜视，步伐轻快又稳健，微风拂来，头上步摇轻晃，一颦一动，举手投足间摇曳生姿，美得令人移不开眼。青颖心中暗自嘀咕，这就是乡下来的村姑，何时村姑能有这么大的气场？倒是衬得她像村姑一样。阳光照在金碧辉煌的宫殿上，本就夺目的金黄琉璃瓦更加熠熠生辉。永寿宫内，帝后二人正陪着太后在小花园赏花，满园春色，各色珍贵品种竞相开放。母后这园子里的花饰弄得真好，身处在这繁花似锦当中，儿臣都觉得自己年轻了许多。皇后的目光落在眼前开得娇艳欲滴的鲜花之上，几只蝴蝶正在花间飞舞嬉戏。再珍贵的品种也要时常修剪，没有多余的枝叶抢夺养分，才能生长得更好更长久。太后手里的剪刀咔咔地对着一盆花修剪，3朵花开在一个盆里，还是起了线。现在多好一枝独秀！太后满意的伸出手，立即有宫女上前将剪刀拿走，另一个宫女拿着帕子仔细地擦手指头。母后说的是，朕受教了。皇帝盯着盆中仅剩的花朵，目光变得幽深，背在后面的手转动着左手大拇指上的扳指，心中感叹，果然还是母后懂他。皇后同样盯着花沉思，的确后宫的女人们是太多了。直到宫女来报康王府的人已经过了凤栖宫了，3人才慢慢夺回正殿。蓝洛洛随着吴佩瑜到了永寿宫门口，待宫人通传后才信步走入宫内。儿臣拜见母后，愿母后福寿安康。拜见皇上皇后。吴佩瑜面上恭敬地对着3人行礼，内心却对这3人恨得要死。他们一家落得夫死儿傻的下场，跟这3人脱不了干系。可怜她一个没了相公依靠的女子，为了儿女，也只能忍气吞声，同这些人虚与委蛇。婉静拜见皇祖母，拜见皇伯伯皇伯母。沈婉静也做着同母妃一样的动作，同时眼神示意了一下蓝洛洛。拜见皇祖母、皇伯伯、皇伯母。皇祖母趁儿有新娘子了，还是和仙女一样好看的新娘子。嘻嘻嘻。沈彻因为腿脚不便，皇帝为了彰显自己对他的疼爱，特意准许他进宫，不用行跪拜之礼。坐在上位的3人脸上均是一副喜乐融融一家亲的笑容。3人的目光同时落在蓝洛洛身上，这一看，3人脸上的表情都僵住了。期望中的丑女配傻王的画面并不存在。皇帝的眼神猝然变了，心中升起滔滔怒火。好个永宁伯府，竟敢欺君！当初信誓旦旦说是黑胎记遮半边脸的丑女，现在呢，竟是这样一个风采绝伦赛天仙般的美人。一个傻子瘸子如何能配这样风姿卓绝的女子？这样的女子只能嫁给他最优秀最出息的皇子。皇帝心中盘算着如何对付永宁伯府，只是眼神再落到蓝洛洛身上，就变得如春日里的太阳。皇后暗道一声糟糕，这老色批不会打康王妃的主意，想要同侄子抢女人吧？心中顿时警铃大作，将蓝洛洛放到和狐狸精同样的地位。只是说出口的话却大方得体，且语气轻柔，这就是侄媳妇吧？当真是个美人。都说傻人有傻福，康王可真是有福气啊！母后您看这如仙般的美人，臣都舍不得让她跪下行礼了呢。蓝洛洛内心冷哼一声，装，看你装，口蜜腹剑！别以为我没看到你眼中那一闪而逝的嫉恨和狠戾，还舍不得让她跪？切，她就是不想跪，
修仙上百年，除了师傅，他还从未跪过别人。不等太后做出反应，蓝洛洛顺着皇后的话就说道：“洛洛感谢皇后娘娘体恤，洛洛拜见皇祖母，皇祖母千岁，皇伯父万岁，皇伯母千岁。”嘴上说着万岁千岁，心里却一阵腹诽：千年王八万年龟，整日让人喊千岁万岁，好好的人非要和王八比，真是心理变态。第12章，这康王妃还是要敲打敲打才行。太后双眼微眯，面上依旧和蔼可亲：“都坐下说话吧。”人家都让座了，蓝洛洛便拉着吴佩瑜毫不客气地坐了下来，端起桌上的茶杯，打开茶盖闻了闻，又放回桌上。这茶和师傅种植的没法比，更比不上他福禄空间的茶叶，不是好茶他不乐意喝。吴佩瑜瞧见儿媳妇的动作，笑着打圆场：“洛洛第一次进宫不懂规矩，快给皇祖母他们敬茶。”“哦，好吧，进宫的正事还没做呢。”蓝洛洛端起茶杯，微微半蹲俯身：“皇祖母喝茶。”太后身边的刘嬷嬷忍不住嘴角抽搐：“这康王妃是故意的吗？哪有敬茶不下跪的？康王妃敬茶是要跪着的。”刘嬷嬷开口提醒：“皇伯母不是说洛洛可以不用跪的吗？皇伯母乃一国之母，母仪天下，金口一指说出的话，哪有不算的道理？皇伯母是舍不得洛洛跪吧？”皇后看了一眼太后，只好尴尬的笑着：“皇伯母说话自然算话，康王妃这般真性情，你皇祖母也喜欢呢。”皇后狠狠地咬着后槽牙，才没让自己失了仪态，心中一阵暗恨，这狐妹子倒是会顺杆往上爬，现在又将她架在火上烤。太后面色有一丝不愉，却还是接过了茶杯，象征性的喝了一口，便放在一旁。作为多疑的皇帝，自然不喝只见一面之人递的茶水，连样子都懒得装，便借口批阅奏折离开。太后想早点将人打发走，遂淡然开口：“刘嬷嬷将哀家给康王妃的见面礼呈上来。”刘嬷嬷双手托着一个雕刻精美的金丝楠木盒子，里面放着一柄通体翠绿的玉如意。“康王妃，皇祖母赐你玉如意，希望以后你和康王能事事如意。”蓝洛洛看着玉如意，刷刷的双眼放光，这一看就是极品玻璃种的帝王绿，连忙双手接过。洛洛谢皇祖母赏赐说完，便坐在了椅子上，仔细的端详玉如意，俨然一副没见过好东西的财迷样子，心中却嫌弃的不行，一点也比不上师傅的那些宝贝。不过白给的不要白不要。皇后内心一阵嫌弃，果然是乡下长大的，一副没见过世面的样子，空有一副好皮囊，骨子里还是下贱的。康王妃，皇伯母近日新得了一颗价值连城的夜明珠，今日便送与你。皇后身边的嬷嬷小心翼翼地捧着一个金丝镂空的红漆盒子，一颗通体圆润婴儿拳头大的珠子散发着莹莹光泽，安静地躺在盒子里。蓝洛洛接过盒子，谢皇伯母赏赐。正好洛洛觉得房间里昏暗，晚上用来照明最好不过。说完便将珠子拿在手里把玩。太后一忍再忍，终究是没有忍住，这康王妃还是要敲打敲打才行。康王妃既然已经嫁入皇家，就要谨记自己的身份，谨言慎行，不得做出有辱皇室颜面的事情。皇祖母真是看中我们康王府了，可惜我们康王府就是这样一个情况。康王痴傻多年，早已不知被天下百姓嘲笑多次。若是皇室颜面指着康王府，怕是让皇祖母失望了。这些年康王被人欺辱的脸面，在地上都捡不起来了。哼，那些个皇子皇孙暗地里可没少欺负沈彻，那会怎么不说有辱皇室颜面？真是双标狗。太后被蓝洛洛的话一噎，还以为他会诚惶诚恐的应下，哪知还暗讽埋怨他们纵容其他皇子欺负沈彻，倒是个牙尖嘴利之人。呜，他们都欺负彻儿，打了彻儿，还威胁不让彻儿说。皇祖母彻儿被打的身上好疼好疼的。沈彻一听到小媳妇儿说他被人欺负，十分配合的将自己的衣袖撸了起来，露出胳膊上已经好了的鞭痕，将胳膊凑到太后跟前开始哭诉。呜，皇祖母这只是胳膊上的伤，彻儿的背上腿上屁股上都有呢，彻儿给你看。沈彻边哭边开始脱鞋，准备露大腿了。皇后赶紧开口阻止：“彻儿乖啊，不用脱鞋了，皇祖母和皇伯母都知道了，彻儿受委屈了。你说当时你怎么不说呢？说了，皇伯母好给你做主啊。”皇后还假惺惺的拿着手绢擦了一下眼角，满心满眼都是对沈彻的心疼，将一个疼爱小辈的长辈形象表现得极其到位。太后只觉自己的太阳穴突突的，事情怎么就发展成这样了？她头疼。太后皱着眉，一手摸上了太阳穴。宫中老油子刘嬷嬷一看太后的动作就明白了：“太后娘娘，您又头疼了吗？奴婢给您揉揉。”见太后不舒服，众人便知趣的起身离开。直到和皇后他们分开，确定看不到了，沈婉静飞快的四处看了看，确定周围没人，便一把抱住蓝洛洛的胳膊，眼神亮得惊人，用只能他们几人听得见的音量说道：“母妃，嫂嫂太厉害了，竟然能面不改色的面对皇祖母他们。”说完便用手捂着嘴痴痴的笑着。要知道他每次进宫见皇祖母，他们都十分紧张，就怕他们用那些规矩礼仪教导他了，搞得他每次进宫都战战兢兢，如履薄冰。
吴佩于是对蓝洛洛这个儿媳越看越满意，这么多年可是帮她小小的出了口气。天知道她这么多年过得多么憋屈，儿子被人欺负了还不能找上门，平日里见了这些人说话做事都要三思再三思，现在看太后和皇后吃瘪，心里痛快极了。这儿媳妇就是他们家的福星。洛洛呀，今日你可是将那几位得罪了，日后可要小心一些。哎，你本不用为了帮王府出气这么做的。蓝洛洛几人走到半路，就迎面遇到了二皇子和九公主。九公主眼里嫉妒的小火苗噗噗的冒了出来。三皇婶，这人是谁？九公主指着蓝洛洛毫不客气的说道。九公主沈彩宁是苏贵妃的女儿，和二皇子沈元修是一母所生，从小被宠得骄纵蛮横，整日里自诩天下第一美人，最看不得比她长得好看的女子，嫉妒之心十分重。二皇子立马被蓝洛洛那精致的外貌吸引，一双眼睛都要粘在蓝洛洛身上了。二皇子这人最是好色，看上哪个女子势必要将人弄到手，因此府里侧妃妾室是皇子当中最多的。吴佩瑜不动声色地将蓝洛洛护到身后，隔绝了二皇子那令人恶心不适的目光。这是你堂嫂康王妃，洛洛这是二皇子和九公主。第13章，这俩都不是好东西。蓝洛洛只一眼便不喜欢这二人，男的眼底乌青，脚步虚浮，一看就是纵欲过多，一副色批样；女的傲气十足，蛮横霸道，恨不得拿鼻孔看人。竟然是这个傻子媳妇儿。二皇子看着蓝洛洛的目光多了一丝玩味，原来是康王妃啊！没想到彻堂弟真是艳福不浅。二皇子眼神往沈彻身上瞄了一眼，这傻子能懂男女之事吗？这么极品的美人跟个傻子，真是浪费了。三皇婶还真是娶了一位好媳呢，听说堂嫂昨日成亲，可是大为风光呢。作为新嫁娘，居然当众钦点嫁妆，如今街头巷尾的百姓都在谈论此事呢。听说堂嫂还和伯府断了关系，是这样吗？九公主嫉妒的目光落在蓝洛洛那张绝美的脸上，真恨不得给她撕下来换在自己脸上。真又如何，假又如何？九公主是想成亲时效仿吗？怕是九公主没这个底气和勇气吧。蓝洛洛感受到九公主和二皇子的龌龊心思，说话自然也不会客气，打嘴仗而已，就是动真格的，她蓝洛洛也照样奉陪。你，哼！九公主顿时气结，发泄般的使劲跺了下脚，真是气死她了，还从未有人能如此对她大不敬呢。不行，一定要想办法将这嚣张妖艳的女人踩到泥里，永远翻不了身的那种。心思转念间，一个恶毒的计谋开始生根发芽。二皇子眼神微闪，这女人有意思，迫不及待地想要将她弄到手里，压在身下，弄得她飘飘欲仙欲罢，不能苦苦哀求。三皇婶，听说后日苏国公府要办一场赏花宴，堂嫂长得这样好看，你应该多带她出去参加宴会，见见世面，多结交一些夫人小姐。九公主冲着几人露出一个不打眼底的笑容。二皇子听到赏花宴便眼前一亮，他这妹子肯定又打什么鬼主意了，他急切地想知道。三皇婶、堂弟、弟妹还有婉静妹妹母妃还在等我兄妹二人，便不陪三皇婶了。说完便带着九公主急匆匆地离开。看着二人远去的背影，吴佩瑜赶紧叮嘱儿媳，这俩都不是好东西，以后离他们远一些。母妃，有时候并不是一味的忍让就能平安无事，面对别人的挑衅就要还击回去，还要比他更狠。蓝洛洛耳力好，那兄妹二人的话尽数飘到他的耳朵里。九妹，后日的赏花宴你是不是打算做些什么？哼，那臭女人竟然对本公主不敬，那张祸国殃民的脸，你说我们若是将她毁了三皇婶，还管不管她？康王府还会不会要她？兄妹二人一阵嘀嘀咕咕商量着怎么对付蓝洛洛。沈彩宁仗着自己是金枝玉叶的公主，又被皇帝和贵妃宠爱，而有恃无恐。二哥也是父皇最看重的皇子，更何况背后还有国公府撑腰，只是睡一个成了亲的女子而已。他蓝洛洛一个外人，别说他，就是那傻子，他们背地里也没少欺负。母妃到时候一定会帮着他的。蓝洛洛勾唇一笑，为了对付他还真是下血本啊。他们才不过是才见了一面的陌生人，竟然动了如此歹毒的心思，上赶着找死，他怎么能不成全？后日的赏花宴还真是期待呢。嫂子，我们快些回去，这宫里一点都不好玩，每次进宫都让人诚惶诚恐。沈婉静拖着蓝洛洛快步往前走，直到上了马车，沈婉静才放松下来，一坐下便将自己的腿伸到了马车的另一头，心里喟叹一声，还是这样坐着舒服。母妃，后日我们要参加那劳什子的赏花宴吗？哼，九堂姐一看就不怀好意，她肯定嫉妒嫂嫂长得比她好看，到时候想让嫂嫂出丑。九公主和沈婉静今年同岁，都是14岁，只是月份比沈婉静大了4个月，故沈婉静称呼她为堂姐。马蹄落在青石板上，发出哒哒哒的声响，使得原本就肃静的大街更显寂寥。蓝洛洛撩开窗帘，随意地看了空旷的大街一眼，怕什么？童生为人他还能有3头6臂不成？
届时谁出丑还尚未可知。马车拐出皇宫管控的范围，便进入截然不同是另一世界。街道两边摆满了琳琅满目的不同摊位，夹杂着小贩的吆喝声，各种食物的香气营造出一片人间烟火气。这样鲜活的日子，他蓝洛洛才开始体会，定是容不得被人破坏。既然有人要对他不利，那就迎面上，不去岂不是会让人失望？带回到王府，蓝洛洛便开始着手准备给沈彻治腿。蓝洛洛在真正修仙之前，师傅便先教他学习医术，告诉他哪怕最后修仙界混不下去，也能凭一身医术养活自己。洛洛，你一个人可以吗？要不要人帮忙？或者母妃进去帮你？吴佩瑜担忧地询问。一会儿要被打断腿的可是他儿子，将腿生生打断那得多疼，仅凭洛洛一人怎么可能摁得住？万一摁不住再伤了洛洛，那腿不是白断了吗？我一人可以，安排几个人在院子里守着就行，没我的吩咐，谁也不能擅自进入屋子。蓝洛洛可不能让人在旁边碍事，一个不小心被他暴力的形象吓晕了，要救治的还得再加一人。这个买一赠一他不喜欢。吴佩瑜当下就点了4个手脚麻利、聪明机灵的丫鬟和几个身材壮实的婆子，命他们守在房门口，院门处再安排几个护卫守着。蓝洛洛满意关上房门，手里拿着一根麻醉针，咧嘴一笑，嘿嘿嘿，小乖乖不要怕，姐姐不会让你很疼的，你可不能大喊大叫哦，不然姐姐怕会失手哦。缩在床上的沈彻惊恐地睁大着眼睛，他怎么感觉他这小媳妇儿是山上的土匪？他是那个被抢上山的压寨夫人。针，好长的针，媳妇儿你要拿针扎翅儿吗？呜呜，翅儿怕疼。沈彻的眼泪还没挤出来，蓝洛洛就粗暴的一针扎在他的腿上。估摸着药效时间，蓝洛洛快准狠的一棍子打在沈彻的断腿之处。沈彻眼睁睁地看着小腿粗的棍子打在腿上，张大嘴巴准备惨叫。咦，不疼，什么感觉也没有，白白浪费了刚刚酝酿的情绪了。沈彻就那么张着嘴巴看着蓝洛洛有条不紊地给他的断腿上药，上夹板固定，将这杯水喝了。蓝洛洛递给沈彻一本仙泉水，沈彻听话地将一杯水喝完，蓝洛洛就走到门边，唰的一下打开了屋门。第14章赴宴。院内的场景让蓝洛洛忍不住嘴角抽搐。就见院内正中放着一张八仙桌，桌子中央有一个香炉，几个丫鬟正在桌子摆放各色贡品。她婆婆手里拿着3根还未点燃的香，正在催促着下人们手脚快点。母妃，你们这是做什么？烧香拜佛，给彻儿祈福。咦，洛洛你出来了，这就治好了吗？吴佩瑜紧张地往屋内张望。已经重新接上了，接下来就慢慢养着就行。蓝洛洛淡淡一笑。蓝洛洛真想告诉他们一句拜佛，还不如直接拜他。母妃，女儿说什么来着？让您安静的等着您，非要搞这出？得，咱们还没嫂嫂的手脚快呢。沈婉静吐槽完，又一脸迷妹样的盯着蓝洛洛。嫂子你太厉害了，宫里的太医都比不上你。吴佩瑜看了看还未摆好的供桌，他这不是为了增加点仪式感吗？哪知道他还没开始，人家已经结束了。话说他这儿媳妇还真是厉害呢，从进门到出门也就1刻钟的时间。不对啊，他们怎么没有听到任何动静？断腿之痛那可是难以忍受的，就他彻儿的孩童，心性必定要惨叫的。哦也对，彻儿肯定是被破布塞住嘴了，疼也喊不出来。沈彻，破布，母妃我可是您的亲儿子。吴佩瑜眼神落到那几个丫鬟和婆子身上，你们几个以后就留在这里伺候王妃。洛洛，母妃看你身边只有冯嬷嬷一个人，这有失你康王妃的身份。这些人都是王府里的老人了，以后便让他们跟着你。回头母妃将他们的卖身契交给你。蓝洛洛一想，确实如此。原主从小到大身边只有一个冯嬷嬷，以前没什么，现在身份变了，确实寒酸了些。虽说自己并不需要丫鬟伺候，但是现实不容许，出门整个排场还是有必要的。若是哪天他要摆一下康王妃的谱装个逼，连个人数都凑不齐。为了不影响以后自己装逼，蓝洛洛便应了下来。这些母妃看着办就是，洛洛谢母妃体恤，母妃可以进去看看王爷了。蓝洛洛的话让吴佩瑜很开心，刚刚话出口，还怕蓝洛洛不收的担忧也立马烟消云散了。对上那些个下人，又换上了一副严厉的面孔。现在开始，康王妃就是你们的主子，切记以后要效忠康王妃，事事以康王妃为主。丫鬟婆子立马跪在蓝洛洛面前表忠心，均表示要誓死效忠蓝洛洛这个主子。吴佩瑜满意的进屋看儿子。话说洛洛说过也能治好儿子的傻症，他是不是需要偷偷问一问？傍晚时分，邀请康王府赴宴的帖子果真送了过来，管家亲手交到了吴佩瑜手上。蓝洛洛看着烫金的帖子，嘴角露出狡黠的笑容。未经过社会毒打的温室花朵官二代，姐姐到时候会教你们如何做人的。新人成亲的第3日应该是回门的日子，只是蓝洛洛已经和蓝家断绝了关系，自然不用回门。这一天，蓝洛洛便安心的待在王府未出门，毕竟家里的相公还躺在床上，需要人照顾。
吴佩瑜也乐得儿子儿媳多相处，感情嘛，不就慢慢培养起来的吗？待到天空露出鱼肚白，屋外响起早起的鸟觅食的叽喳声，蓝洛洛便从符箓空间出来。空间内灵气充裕，经过一晚上的呼吸吐纳，蓝洛洛精力充沛，神采奕奕，瓷白的肌肤更显冰肌玉骨。沈彻还在沉睡，蓝洛洛捏了一下那俊美的脸蛋，姐姐今日要出门，你要乖乖听话，不要太想姐姐啊。哎呦，手感竟然还不错，柔软 Q 弹，就这小傻子每日捏上几下也很治愈，就当养了一只大宠物。今日要赴宴，必然要好好打扮一番。负责梳妆打扮的丫鬟看着琳琅满目的胭脂水粉，只觉无从下手。他家王妃的这张脸完美的已无需任何脂粉衬托。蓝洛洛对着丫鬟悄然一笑，帮我挽发髻更衣即可。这张脸只需涂些口脂略施粉黛即可，这是他自己动手便好。待时辰差不多了，吴佩瑜仔细的交代一番，带着儿媳和女儿出门去潇洒，不是去赏花赴宴。苏国公府距离康王府不过2条街的距离，坐马车很快就到。门口的守卫一见康王府的马车，立马差人去后院唤当家夫人。国公府大房夫人崔氏刚刚赢了丞相府的夫人小姐，想亲自送到后院，哪知才走到半路，就听下人说康王府来人了，只好歉意的将丞相府的人交给身边得力的大丫鬟，自己去门口迎人。老王妃前来参加宴会，我国公府真是蓬荜生辉，不知这位是？国公府当家夫人崔氏连忙迎了上来。崔夫人，这便是彻儿新娶的王妃蓝洛洛。洛洛，这位是苏国公府的大夫人，也是二皇子和九公主的大舅母。吴佩瑜十分亲昵地挽着蓝洛洛的胳膊，给足了蓝洛洛面子。竟然是康王妃，妾身拜见康王妃。崔氏忙给蓝洛洛行礼，然后带着几人去后花园。3人到达时，后花园已经有不少3品以上官员的家眷了，都是各家夫人带着女儿或者儿媳前来。蓝洛洛从进入众人视线的那一刻，便吸引了全场的目光。只见她身着淡粉衣裙，长及腋地，乳白色的领口用粉线镶边，腰间束云带，更显腰细如柳。流云髻斜插一支淡粉水晶莲花簪，坠下细细的银丝串珠流苏。明明很是简单素雅的装扮，却是让人移不开眼。这人是谁？怎么没有见过？这长得也太好看了吧！京城什么时候有这么一个美人？这是谁家的小姐？跟着康王府的人，难道是康王新娶的王妃？不是说康王妃是个丑女吗？难不成是康王府的侧妃？老王妃觉得正妃丑陋，怕带出来丢人，便又给康王娶了一个容貌姣好的侧妃。3、5成群的夫人小姐凑在一起窃窃私语，无一例外讨论的都是蓝洛洛。盯着蓝洛洛的目光有羡慕，有嫉妒，更有嘲讽。现在他们都一致认定蓝洛洛是康王府用来撑门面的侧妃。长得好看有什么用？还不是王府里的一个妾室，更是一个毫无前途的傻子王爷的妾室。原本享受着众星捧月的九公主阴恻恻地看着蓝洛洛。康王妃，呵，等下便让你身败名裂，更加出名。第15章，真是好狠毒的心思。蓝洛洛环顾四周，园内的各色牡丹竞相开放。国公夫人喜爱牡丹，整个后花园里种满了从各地搜罗来的名贵牡丹品种。此时正是牡丹盛开时节，姹紫嫣红，齐争斗艳。苏国公府便每年办一场牡丹赏花宴，赏牡丹品牡丹，更有牡丹花做的各种美食。苏国公府便是二皇子和九公主的外祖家，苏贵妃便是苏国公嫡出的女儿，可以说地位是仅次于皇后的娘家。因此每年的赏花宴，那些达官贵人的家眷争相前来。夫人们的外交，说不定那句话入了贵人的耳，能为家中的小辈谋些福利呢。此时看到康王府的人，便纷纷上前给老王妃吴佩瑜打招呼。吴佩瑜笑得一脸春风得意，将蓝洛洛介绍给众人。这便是我儿的新过门的康王妃蓝洛洛。怎么样，我家儿媳妇漂亮吧？快夸呀，快夸呀！哼，还想笑话她儿媳妇是丑女，别以为她不知道这些人的小心思。吴佩瑜很是满意大家听到康王妃时那一脸便秘的表情。沈婉静在人群看了一圈后，开心地扯了一下蓝洛洛的袖子。嫂嫂，婉静的好姐妹在那边，一会儿介绍给你们认识。沈婉静口中的好姐妹，便是礼部五品小官家的嫡女冯青青。此时冯青青赶紧从人群后面走了出来。臣女拜见王妃、康王妃、婉静郡主。没想到康王妃长得这么漂亮啊！婉静郡主，您可真是调皮，之前还同我们抱怨说康王要娶的是一位丑女呢。冯青青说完，便用眼角偷偷瞅了一眼九公主。这小动作，沈婉静没有注意到，一旁的蓝洛洛却是看到了。蓝洛洛淡淡的看了冯青青一眼，本王妃确实天生丽质，冯小姐非要站在本王妃身边，倒是将冯小姐衬托得像个小丑一样了。谁也没想到蓝洛洛会这样说，换成其他大家闺秀，那不得含羞带怯客气一番吗？怎么这康王妃就这么不按套路出牌？于是众人戏谑的目光全都落在了冯青青身上。冯青青涨红着脸，
只能呵呵的干笑一声，手里的帕子都被捏成一团了。一旁的冯夫人暗暗瞪了女儿一眼，怎么这么沉不住气？平日的教导全都喂了狗了。沈婉静看看嫂子，又看看冯青青，感觉两人之间噼里啪啦冒着火花。吴佩瑜笑呵呵的打圆场：“我家洛洛心直口快，冯小姐可别放在心上。”心里却呸了一声：“该对死你，让你一上来就挑拨他们姑嫂关系。”哎呀，儿媳妇真敢说，又是重八儿媳妇的一天。崔夫人也连忙说道：“大家别站着了，都去前面凉亭赏花饮茶，都尝尝我新调制的牡丹饮。一会儿可少不了让诸位提意见呢。”牡丹园的正中是一大片可以摆放5、6张桌子的空地，上面建有凉亭，四周挂着淡绿色的纱幔。坐在亭子里面，便如同置身于牡丹花的海洋。微风袭来，牡丹花叶哗哗作响，随风轻摆，翩翩起舞，鼻尖萦绕着沁人心脾的花香。丫鬟给众人倒茶之际，悄悄看了一眼九公主，一杯加了料的茶水放在了蓝洛洛面前。九公主脸上露出灿若星辰般的笑容。堂嫂没喝过国公府的牡丹饮，尤其是大舅母调制的牡丹饮，那可是一绝。今日错过，只能再等明年了。堂嫂快尝尝。茶水放在蓝洛洛面前时，她便闻到了一丝常人察觉不到的药味，还是药效猛烈，青楼秘药。蓝洛洛内心如烈火升腾，真是好狠毒的心思。蓝洛洛端起茶杯闻了一下，便又随意的放下。九公主可真是关心我这个堂嫂，不如我们去那边边喝边聊，毕竟这里人多不好下手，她也要体贴的为人着想。九公主闻言心中狂喜，立马站了起来：“三堂婶、大舅母，你们慢慢聊，我们去那边逛逛。”吴佩瑜本想阻止，却被崔夫人抢了先：“王妃，由着他们去吧，年轻人不乐意跟咱们一起。”“娘，我去陪着嫂嫂。”沈婉静见状也站了起来，吴佩瑜只好作罢。几个年轻姑娘随意行走在牡丹花间，人美花娇，看得一众夫人们一脸羡慕，年轻真是好啊。丫鬟端着茶水跟在后面，带到一处偏僻的地方，众人停了下来，丫鬟开始上茶。蓝洛洛借着九公主低头整理裙摆的功夫，快速的将二人的茶调换。哼，小小年纪便这样恶毒，一会儿便让你尝尝自食恶果的滋味。蓝洛洛一口将茶饮尽，九公主脸上露出奸计得逞的笑，随后也将茶喝完。婉静，许是走的时间久了，头好晕啊，好想找个地方躺一会儿。蓝洛洛虚弱的直接半个身子靠在沈婉静身上。康王妃，这附近有个院落，是专供客人休息的地方，奴婢带你们去。沈婉静也怕嫂子真累着了，便搀着蓝洛洛跟着丫鬟去别院休息。偏院离此不远，拐进一旁的月亮门就到了。九公主也兴奋地跟在后面，只是才走几步就觉得身体一阵发热，抬头看了看天上，可能是今天的太阳有些强烈，陷入蓝洛洛中招狂喜的她并未多想自己身体的异样。丫鬟刚推开屋门，回头便看到九公主脸颊通红，一只手还正扯着衣领。九公主看着也不舒服，不如让她在旁边屋内休息。不等丫鬟做出反应，蓝洛洛就快速地打开旁边的屋门，将丫鬟和九公主推了进去。哼，旁边的屋内正是九公主特意给她安排的几个乞丐，而为她准备的那间屋内则是二皇子一早等在了里面。这两人恶毒的计划，先让二皇子睡了他，然后再将那几个乞丐放进来，然后再喊人过来上演一出捉奸的戏码。在这等着我，不许进来。蓝洛洛对沈婉静说完，便只身进入屋内。早已等在里面的二皇子迫不及待的就要扑过来，然后被蓝洛洛一脚踹到了床上。二皇子是不是等得着急了呢？本王妃马上就让你得偿所愿。二皇子被踹刚要发怒，便被气到眼前的美人迷了心神，眼里刚染上淫欲，便被蓝洛洛往嘴里塞进一颗药丸。蓝洛洛抓过薄被扔在二皇子脸上，确定他看不到，反手送给他一个天大的惊喜。蓝洛洛转身走出房间，深藏功与名。第16章不堪入目。蓝洛洛拉着还未回过神的沈婉静，快速躲到院内一棵大树后面。嫂子，你这是？沈婉静露出疑惑的表情。嘘，别说话，一会儿有好戏看。蓝洛洛将食指放在嘴上，做出一个嘘声的动作。蓝洛洛目光落在院子外面不远处一个负责盯梢报信的丫鬟身上。大约过了2刻钟，那丫鬟果然慌慌张张的向着牡丹园跑去，边跑边喊：“快来人啊，有刺客！康王妃还在屋内呢！”见那丫鬟走远，蓝洛洛带着沈婉静从树后走出来，又躲到院子外面的假山后面。丫鬟直接连滚带爬的到了崔夫人面前，声音里带着哭腔和恐惧：“大夫人，不好了，康王妃，康王妃！”吴佩瑜蓦地上前，将丫鬟从地上拽了起来，语气焦急：“你说清楚，康王妃怎么了？”王妃，夫人，你们还是亲自去看吧。吴佩瑜身形一晃，眼见着就要摔倒，被身边的嬷嬷眼疾手快的扶住了。人群中，冯夫人还在为刚才蓝洛洛对女儿的奚落而耿耿于怀，此时便幸灾乐祸起来。王妃，咱们还是赶快过去看看吧，万一康王妃被歹徒挟持受伤了。崔夫人也催促着丫鬟带路，一群人浩浩荡荡的朝着别院而去。
吴佩瑜被嬷嬷搀扶着跟在后面，心里祈祷着蓝洛洛可千万不要有事。院子门大开，众人刚踏进院子，便听到屋内传来的污言秽语，还有女子的娇喘声。听声音，貌似还是2个女子。一时间，那些人全都带着嘲讽的目光看向吴佩瑜。平日里看不起康王府的人，也趁此机会落井下石，议论开来。刚刚丫鬟说屋内的是康王妃吧？亏得咱们刚刚还如此为她担忧，原来人家此时正在享乐呢。那里面还有另一女子，难道是婉静郡主？这是嫂子偷情，怕小姑子揭发，便将人也拉下水了。2个贵妇装扮的人旁若无人的交流，那得意的眼神恨不得直接趴在吴佩瑜耳边说话。这2人，一个是王丞相家的3夫人，一个是礼部韩侍郎家的儿媳妇。王家是皇后的娘家，韩家是蓝洛洛祖母韩氏的娘家。这2人是趁机，一个为皇后出气，一个为韩氏出气。没想到康王妃玩得这么开，姑嫂同乐的场景可是闻所未闻呢。哼，长着一张狐妹子脸，一看就不是安分的人。冯夫人语气里是抑制不住的兴奋，那会儿女儿受的屈辱，现在可是报了回来。你们休得胡言乱语，里面的肯定不是我家洛洛和婉静。吴佩瑜气得浑身颤抖，想抬手撕了这些人的嘴，却是害怕的连抬手的力气都没有。哼，事情都做出来了，还怕被人说？水性杨花不守妇道，简直是丢女人的脸。这样的人就该进猪笼。一个王妃，一个郡主，皇家的脸面都让他们丢光了。话说康王府是不是招了什么不干净的东西？一家全都这么的？啧啧。王夫人嗤笑一声，毫不掩饰地冲着吴佩瑜翻了个白眼，手里的帕子在身上扫了几下，又离吴佩瑜远了一些，嫌弃的表情像是在躲避什么脏东西。众人想的都是康王府做出如此不知廉耻龌龊之事，从今以后必定被皇家放弃了，搞不好都能逐出皇家玉蝶。一个没权没势的人还怕什么？大家都心照不宣的离吴佩瑜远了一些，眼里满是嫌弃和讥讽。崔夫人按下心中的怒火，去将门打开。刚刚报信的丫鬟一把推开门，屋内情景直接暴露在众人面前，简直是不堪入目。地上到处都是散落的衣服，2女4男的混战场面简直是太刺激了。带女儿的纷纷用手捂住女儿的眼睛。崔夫人脸色黑沉，仿若七夜。这么肮脏苟且的事情竟然发生在他们府里。康王妃、婉静郡主，你们！刚刚报信的丫鬟未看一眼，便直接叫嚷了出来。当时公主就这么吩咐她的，门一开便直接喊叫坐室里面的人。康王府可真厉害啊，一下出了2个如饥似渴的小娼妇。韩夫人毒蛇般的目光落在吴佩瑜身上，新婚才几天就这么耐不住寂寞，康王头上的绿帽子都要盖到脚了。一时间各种不堪的话飘进吴佩瑜的耳朵，吴佩瑜想反驳却又说不出话，苍白抽搐的嘴角显示他多么愤怒。突然身后传来欢快悦耳的女声，大家看什么呢？这么热闹，怎么没人通知洛洛呢？一道犹如天籁般的声音令吴佩瑜浑身一震，瞬间感觉自己从阴曹地府还阳到了人间。洛洛，婉静！吴佩瑜声音里都带了哭腔，天知道刚刚被那些人议论他有多么绝望。所有人转身看到蓝洛洛和沈婉静从外面过来，均是一副见了鬼的表情。他们在这里，那里面的2个人是谁？崔夫人心中突然升起一种不好的预感，快将他们分开。几个上了岁数的嬷嬷进去强行分开几人。天哪，完了完了！2个嬷嬷手上下了狠劲，将床上的2个男子推开，在看到女子的面容时，吓得坐在了地上。竟然是九公主！崔夫人顿感五雷轰顶，恨不得真就来个天雷，将她原地劈死。其他人也像被施了定身术般哑然噤声。刚刚他们那些话竟然议论的是九公主，他们还看到了九公主那放荡不堪的样子。尤其是议论最欢的韩夫人，面色灰败，啪叽一下跌坐在了地上。天空太阳高悬，此时在火热的阳光也驱散不走众人身上的冰冷，一个个全都脸上煞白，冷汗直流。那个躲在院外通风报信的丫鬟则直接吓晕了过去。反应过来的嬷嬷快速爬起来，抓起床上的薄被想裹在九公主身上，却又被九公主喊着热一把拍开。嬷嬷真是欲哭无泪了，狠下心一掌劈在九公主的脖子上。原本一直沉默的二皇子妃看到屋内的人是九公主，嘴角微微上扬，心里哼了一声：你们几个进去将那几个男子绑起来扔到柴房。崔夫人强迫自己镇定下来，作为主家她还得要善后。蓝洛洛坏话一笑：别着急啊，旁边屋里还有一个惊喜呢。第17章二皇子与母猪。就在众人还在头脑风暴的时候，旁边的屋门忽然被风吹开了。我的天啊，要死了要死了，长针眼了，这屋更刺激啊！那人怎么像是二皇子？蓝洛洛忍不住惊呼一声，两手还捂着自己的眼睛。二皇子！崔夫人一颗心如坠冰窟，九公主已经在他们府上出事了，二皇子再出事，崔夫人简直不敢往下想了。快步走到隔壁屋子，想要确定那不是二皇子，可惜本就脆弱的人又受到致命一击。
床上那男人真的是二皇子。更让他崩溃的是，二皇子身边还躺着一头母猪。二皇子此时正搂着一头全身黑白斑点的母猪，一边喊美人，一边啃着猪耳朵，嘴角处还有一撮猪毛。这头母猪便是蓝洛洛送给二皇子享用的。二皇子好色，蓝洛洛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只是他也是一个有原则的善良之人，不能无端端的去祸害一个无辜的女子，那就只能委屈那只母猪了。好在他给二皇子吃的药丸只是让他出现幻觉，并无做出实质之事的能力。此时那头母猪在二皇子眼里便是一个绝世美女，母猪也被他做了点小手脚，不会突然发疯咬人伤人。对付这种好色之徒，就得用这么别具一格的方法。崔夫人现在是真的气血上涌，双眼一翻晕了过去，倒在地上。身边的丫鬟婆子手忙脚乱的，又是去扶，又是喊着去找府医，场面一时乱了起来。混乱之中，那些人又看到了不该看的。二皇子极尽享受的抱着母猪，此时此刻，众人只恨不得自戳双目，眼下耳聋。这样的皇室秘辛，不是他们这样的凡夫俗子能知道的。蓝洛洛扫了一眼人群中的冯青青，发现她脸色苍白，一副摇摇欲坠的样子。对上蓝洛洛的眼神，冯青青顿时将头扭到一边。王夫人眼里闪闪发光，内心窃喜，二皇子这下算是完了。身上有了这个污点，定会被皇帝厌弃，皇位是不用再想了。崔夫人悠悠转醒，颤抖着手指着屋内，快去将那头猪拖出来杀了。猪就很无语，不仅被猥亵，还要被杀，诸生艰难。离蓝洛洛最近的是一位武将夫人，她相公是常年驻守边关的齐将军。此时看着二皇子与母猪，想起了老爷之前经常说的玩笑话。他悄悄凑到蓝洛洛身边，小声的说道：我家将军以前说，军营里的那些将士们常年见不到女人，见到母猪都能两眼放光，以前不信，现在是真的信了。我家老爷果真是没骗我。又是想念老爷的一天。将军那是实践出真理。蓝洛洛用手捂着嘴，小声的回复，心里一阵感叹，这位夫人不错，他喜欢。我就想不明白了，二皇子那样的人想要什么样的女子没有，怎么就能做到和一头猪同床共枕呢？齐夫人叹了口气，轻轻摇头，岁数大了，真是搞不懂年轻人了。蓝洛洛淡淡一笑，每个人都有自己特殊的癖好，人家不说咱也不知道。若不是今日，咱们也不知道二皇子能和母猪有一腿呢。原本看见九公主和野男人这样那样，二皇子妃还有点点幸灾乐祸，谁让他平日里对自己不尊重，嚣张跋扈的，哪知刚刚升起的心思在看到二皇子时荡然无存。此时他只觉得恶心，平日里二皇子玩多少女人，有多少侧妃妾室，他都可以睁只眼闭只眼。可现如今看到二皇子同母猪在床上相拥，一想到自己成婚后与二皇子做的那些闺房之事，他就感觉当初和自己的人是一头猪，还是处处留情的种猪。想到自己被一头猪侵犯了，二皇子妃扶着墙便哇哇大吐起来，以至于自此二皇子妃留下了心理阴影，从此再也不愿意和二皇子同房。今日之事，你们谁都不能泄露半句，不然……崔夫人的话才出口，那些夫人们纷纷附和：我的眼睛突然好疼，怎么什么也看不见了？天啊，我的眼睛也看不见了，发生了什么事情？我的耳朵听不到，眼也看不到了，大夫，我要去找大夫。人群一下子散了，平日里身娇体弱的人全都健步如飞，脚步倒腾的就跟后边有恶鬼追一样。天知道他们都是惜命之人，绝不可能跟自己的性命过不去。蓝洛洛心情很好的跟着吴佩瑜回康王府，至于国公府的那一堆烂摊子，他并无半点愧疚后悔之心。若不是他们先对他起了歹念，他也不会用同样的手段还击。若是他没有自保手段，或者是换了其他姑娘，那今天被凌辱的人只有死路一条。他也只是做了他们要对他做的事情而已。总之他没有错。马车上吴佩瑜心有余悸的捂着胸口，还好出事的不是你们。听到那些充满恶意肆意诋毁的话，母妃当时真是气得要死。母妃只恨自己不会功夫，不然定要打的那些人满地找牙。母妃真没想到九公主心思这么恶毒，竟然给嫂嫂的茶里下药。幸好嫂嫂发现的早，不然出事的就是嫂嫂了。从今往后，我沈婉静与那九公主势不两立。沈婉静一脸愤慨之色，你自认为的好姐妹也不是什么好东西，以后离她远些。蓝洛洛开口，不会吧，青青一直对我很好啊。转而想到当时她对嫂子说的话，沈婉静不出声了。你可长点心吧，多听你嫂子的没错。吴佩瑜敲了一下女儿的头，这个女儿多少被她养的有点太天真了，人啊还是自私些好。康王府，蓝洛洛一进房间就感受到了一股怨念。沈彻孤零零的躺在床上，一脸被人抛弃的怨妇神情。媳妇儿，你是不是不打算要翅儿了？你是不是要抛下翅儿离家出走？沈彻撅着嘴满是委屈的控诉。蓝洛洛转身拿着水杯接了一杯鲜泉水递给沈彻，
都喝了。好呀好呀，媳妇儿端的水最甜了，那些下人端的水一点都不甜。沈彻立马开心的接过水杯，一口喝完了。话说你这吃傻还要装到什么时候？整日的装疯卖傻你不累吗？蓝洛洛凑到床前，盯着沈彻的眼睛。啪嗒，沈彻手里的水杯掉在了地上，一分为二。第18章，到底是哪里出错了？看到茶杯碎了，沈彻立刻做出一个做错事害怕被打的样子，抓起床上的另一个枕头挡在胸前。媳妇儿，彻儿不是故意的，你不要打彻儿。是茶杯不听话，非要跳到地上。以后喝水时，彻儿一定告诉茶杯不能再调皮。沈彻，不能慌，不能慌，顶住！我是傻子，我是傻子，我是傻子。蓝洛洛呵呵笑出声，将枕头从沈彻手里抽走，俯身单手挑起沈彻的下巴。堂堂王爷委曲求全装傻10年，可真是难为你了。竟看不出来康王竟然有如此表演天赋，要不要买个小金人颁给你？本姑娘在成亲当晚就知道你是装的了。沈彻眼皮抖动，目光闪烁间透着一抹难以掩饰的震惊，内心犹如鱼儿高高跃出水面，又重重落进水里，啪的溅起一片水花。到底是哪里出了差错？这些年就连母妃和妹妹都没发现他是装傻，他是如何发现的？沈彻百思不得其解，能确定的就是他的这个王妃没有恶意，不仅没有嫌弃他傻他瘸，还给他医治瘸腿。就在沈彻苦苦思索之时，就听外面哐当一声，门外吴佩瑜手里的托盘落地，汤水四溅，一半的热汤都洒在了吴佩瑜的脚上。他就像没有知觉般，双手依然保持着托举的姿势。王妃，您有没有事？身旁的郑嬷嬷尖叫一声，立即蹲下身子，用衣袖猛擦吴佩瑜那被浸湿的鞋子。听到屋外的动静，蓝洛洛过来开门，正对上吴佩瑜震惊疑惑又喜悦的目光。母妃。吴佩瑜嘴唇微起几次，却没发出声音，使劲吞咽了几下才开口。洛洛，你刚刚说的可是真的？蓝洛洛扫了一眼地上，母妃您的鞋子湿了，还是先检查一下是否烫伤，有什么话待会再说。彻儿，彻儿不是傻子，彻儿是个正常人对吗？吴佩瑜不顾脚上传来的阵阵的灼热感，脚步飞快地冲到沈彻的床前。郑嬷嬷立即将门关好，带着其他下人退到院外。你速去给王妃拿干净的鞋子，你去厨房再端一碗补汤，其他人守在这里。蓝洛洛听着郑嬷嬷不让任何人进院子的话，抬手就设了一个结界，这样屋外的人便听不到任何声音了。现在没有外人可以放心说话了，康王殿下坦白从宽，抗拒从严哦。沈彻有些心虚地看向蓝洛洛，只见那双明眸清澈明亮，似笑非笑的，有一丝戏谑之意。彻儿，你告诉母妃洛洛说的是不是真的？吴佩瑜生怕错过沈彻脸上的表情，眼睛都不眨一下，眼中很快便盈满水汽。沈彻深吸一口气，又重重地呼了出来，缓缓开口：母妃，对不起，当时彻儿年纪尚幼，护不住母妃和妹妹，只能出此下策。吴佩瑜双手捂着嘴，不让自己哭出声，而眼泪如决堤洪水，一发不可收拾，直到过了有1刻钟才慢慢平复。我弟儿这些年苦了你了。母妃明白，母妃什么都懂，只是这事还是先不要告诉婉静，对外你依然是那个傻康王。吴佩瑜用帕子擦了脸上的泪，对着蓝洛洛又哭又笑，洛洛母妃都不知该如何谢你了。沈彻眼神幽深，看着蓝洛洛满是探究，他这媳妇不一般。与康王府和谐的气氛相比，苏贵妃的长乐宫则是处在狂风骤雨之中，噼里啪啦砸东西的声音此起彼伏，跟在九公主身边的2个宫女在棍棒声中渐渐没了声息。废物，废物！你们这些废物竟然没有一个人发现自己主子被人设计了，死了就给本宫扔去乱葬岗！苏贵妃面目狰狞扭曲，猩红的眼里都要喷出火。负责行刑的几个太监随意用一张破席将宫女的尸身裹了起来，扔到板车之上去处理掉。吓得跪在一旁的崔夫人连连磕头：贵妃娘娘，都是蓝洛洛那个贱人，这一切都是她造成的。罪妇实在是不知道那里面的人是九公主啊，不然是什么也不会带人前去，更不会让人打开屋门啊。贱妇还在狡辩，若不是你办什么宴会，能发生这样的事，二皇子和九公主能出事？苏启东一脚踹在自己夫人身上，苏国公阴沉着脸跪在地上，对大儿子打媳妇儿视而不见。这么多年费了多少心血培养二皇子，却在一夕之间毁于一旦，这让他们如何能不恨？蓝洛洛，康王府，本宫不会放过你们的！阴恻恻恶狠狠的话，苏贵妃从牙缝里挤了出来。匆匆赶来的皇帝一进来，就看到殿外跪得满地的下人，来不及等宫人通传，皇帝便闯了进来。朕的皇儿和公主怎么了？苏贵妃瞥见那一抹明黄，迅速换了一副楚楚可怜、伤心欲绝的样子，看了一眼地面四处散落的瓷器碎片，心下一狠，双膝跪在了碎片上面。噗呲一声，碎片刺入骨肉，鲜血顺着膝盖四周蔓延开来。疼，真疼！皇上，您可要给臣妾做主啊！咱们的孩子都让人给欺负死了！
苏贵妃哭得上气不接下气，眼泪肆意的在脸上流淌，伤心的模样就像一口气喘不上来就要晕过去。皇上大踏步迈过去，伸手将苏贵妃扶起来。苏贵妃一个趔趄趁势歪倒在皇上怀里，双手使劲地抓着皇上的胳膊，泪眼婆娑地哭道：“皇上，臣妾的心好痛啊！臣妾的孩子们好惨啊！您去看看咱们的女儿。”呜！苏贵妃挣扎着要自己走，一抬腿便疼得倒吸一口冷气，瓷器碎片还在膝盖上插着呢。何人如此大胆，竟伤害朕的公主至此？来人，给朕将那罪魁祸首凌迟处死！看到九公主那绝望没有生机的脸，皇帝登时怒火中烧，暴怒的吼声响彻长乐宫。那些太监宫女慌忙跪在地上，低着头大气也不敢出。皇上，皇上，您可要为贵妃娘娘做主啊！九公主和二皇子真是被人害惨了。崔夫人跪在地上不住的磕头，额上很快破了一块皮。九公主眼里渐渐聚光，眼珠子转了一下，父皇紧接着哇的大哭起来。第19章，不将他们弄死他，誓不罢休。父皇，是康王妃陷害女儿和二皇兄，呜，女儿的脸都丢光了，女儿不想活了。还有二皇兄，父皇您要为女儿和二皇兄报仇。九公主哭得凄凄惨惨，心里想着平日父皇那么宠爱她，一定会为她出气的。很快皇上便冷静下来，大脑飞速的运转，片刻间便理清了事情的来龙去脉。想必是这两个不争气的陷害人不成反被人给设计了，令皇室丢了如此大的脸面。皇帝最看重的就是脸面，这么多年没有动康王府，允许他们又多活了10年，就是为了彰显自己仁慈的一面。一想到自己的女儿当众和野男人这样那样，儿子还和母猪抱在一起，做出如此丢人现眼之事，皇帝看向九公主的眼里带了一丝嫌弃厌恶。九公主如今在皇帝眼里就是一颗废棋，连带着对苏贵妃都产生了埋怨，平时不好生教导，现在惹下一身麻烦。不过康王府跟此事有关，倒是给了他一个很好的机会。想到这里，皇帝扔下一句以后，九公主径直出长乐宫一步便离开了。苏贵妃傻眼了，一股不好的预感袭上心头，瓷器碎片白贵了。母妃，父皇是不是想到办法要去处置蓝洛洛了？就知道父皇是疼女儿的。九公主状若疯癫的哈哈大笑，蓝洛洛，本公主从此与你势不两立，本公主一定要亲眼看着你被人折磨致死。看着九公主那癫狂狠毒的模样，崔夫人忍不住抱紧了身子。一想到九公主变成这样，她多少也有点关系，硬着头皮小心翼翼地挪到九公主床前。九公主，都怪大舅母，若是今日没有办这宴会，崔夫人话未说完便掩面哭了起来。崔夫人心里一阵委屈和懊恼，这两个蠢蛋私自在他们国公府设计陷害人，奸计没得逞，反倒将自己搭了进去，现在还连累了她，她也冤得很，却是没地方说理。九公主心知肚明，此事与崔夫人无关，是她非要算计蓝洛洛，即便没有今日的宴会，也会换成别的法子。只是没想到蓝洛洛那个贱人居然侥幸逃脱，还反算计了她。要怪只能怪蓝洛洛，此事与舅母无关。毕竟崔夫人并不知道他们的计划，并且现在也不是跟苏府撕破脸皮的时候。见九公主并无责怪之意，崔夫人又讨好般的凑到苏贵妃跟前：“贵妃娘娘，您腿上的伤罪妇帮您处理，不然失血过多伤了娘娘身子，或者留下疤痕就不好了。”苏贵妃心中依然恨意难消，心中更是明白自己儿女的为人，看了看老爹和大哥，对着三人无力的摆了摆手：“爹、大哥、大嫂，你们先回去吧。现在对他来说还有更重要的事情去做。刚刚他可是没有错过皇帝眼中那一闪而逝的厌恶之意，他要想想办法如何能挽救，在宫中处处小心，步步为营，他不想最后落得一场空。”几个宫女默不作声的清扫一地狼藉，一个懂医术的宫女上前小心翼翼一点点掀开苏贵妃的衣服，为其清理包扎伤口。雪白的肌肤被碎片扎得深可见骨，苏贵妃扭曲着脸，眼神里淬了毒。九公主的清白毁了，她的二皇子也少不了被人嘲笑，以后她的皇儿该如何出去见人？正如苏贵妃想的那样，二皇子清醒后恨不得提剑将那母猪剁成肉酱，将陷害他的人扔进猪圈里。今日之耻，他必将千百倍的讨回来。康王府，蓝洛洛，不将他们弄死他，誓不罢休。不过眼下最重要的是，他要洗澡。一想到自己抱着母猪啃，就觉得自己全身上下都沾着猪毛，身上都是猪圈的味道，胃里就是一阵翻涌。换水！一旁伺候的侍女听到二皇子冰冷的声音，下意识的一个哆嗦：“殿下，不能再洗了，已经换了7次水了。”放肆！连你个贱人也敢骑在本皇子身上！二皇子伸手抓住侍女的衣领，一个使劲将人按在浴桶里，水花四溅，侍女的手抓住桶沿想要挣扎着出来，却被更大的力气向下压着。看着动静渐渐消失，二皇子嘴边露出嗜血的笑容，跟他作对者只有死路一条。另一个侍女吓得紧闭着眼睛不敢看，
手上的动作却不敢停，依旧给二皇子擦洗着身体。二皇子一把将人甩出2米远，给本皇子换水。冰冷的声音再次响起，这次再也没人敢出声阻止，一桶又一桶的热水送进去。二皇子将自己泡在水里洗了10几遍，身上都要泡秃噜皮了。即便这样，身上那丝丝猪圈味道总感觉挥之不去。浴桶里的二皇子疯狂地用手拍打着水面，哪知一个用力桶破裂成4块，水瞬间流了满地。坐在桶底不着寸缕泡的发白的二皇子暴露在下人面前，就真肤白皮嫩小白猪。侍女赶紧闭上眼睛，生怕慢了下一个死的就是自己。怎么？这是嫌弃本皇子？侍女吓得赶紧摇头，奴婢没有，奴婢不敢。不敢？呵呵。二皇子站起身逼近侍女，就听撕拉一声，侍女身上的衣服被二皇子撕开。二皇子癫狂的笑声中夹杂着女人低低的抽泣求饶声。金乌西坠，月亮已经悄然挂在枝头。这个不平静的夜晚，是几家欢喜几家愁。皇后今日的心情简直好得不得了，苏贵妃的2个儿女一同出世，想想就高兴，恨不得放鞭炮庆祝一番。看那苏贱人以后还如何嚣张。嬷嬷，扶本宫去外面走走消消食吧。皇后因为高兴，一不小心就多吃了1碗饭。娘娘，咱们就在凤仪宫的花园转上几圈就好。于嬷嬷轻声开口。青影，记得明日差人让大皇子、4皇子来陪本宫用午膳。皇后扶了一下鬓边的珠钗，她得要好好嘱咐一下2个儿子，省得哪日不小心着了别人的道。话说这么精彩的事情她没有看到，真是有点可惜了呢。皇后用帕子捂嘴偷笑了一下，真想看看二皇子清醒后那暴跳如雷的样子，一定特别解气。第20章抄家流放。月明星稀，万籁寂静，宫殿上悬挂的灯笼随风轻摆，和天上的繁星遥相辉映。皇帝从长乐宫出来后，便一直在御书房来回踱步，周身散发着旁人勿近的冰冷气息，令人窒息和压迫。后在一旁的张公公大气都不敢出，脊背都不自觉地弯了一些。半晌之后，皇上才从嘴里吐出2个字：来人。话落屋内，便闪进一个黑衣人，跪在地上。事情办妥了吗？皇帝语气平淡的，就像什么事都没发生过。张公公握着拂尘的手一紧，看来皇帝真的要对康王府下手了。回皇上，已经办好，那些兵器上全都刻上了康王府的标记，那些山匪也被冠上了敌国奸细的帽子，会一口咬定背后之人是康王。好，下去吧。皇帝手一挥，黑衣人立马出了屋子。皇帝坐在案桌前，很快便写好了3道圣旨。张德福，明日一早便去安排吧，记得找一些尽忠职守能干之人。皇上放心，老奴会办妥的。皇上夜深了，您该回寝殿安歇了。皇帝看了一眼窗外黑漆漆雾蒙蒙的天色，心情突然就好了起来。想刮康王府的财物，幸好自己有空间，能依靠神识悄悄搬空物资。想抄家，那就让你一个铜板都得不到。蓝洛洛先将自己院里的财物收起来，再是库房，入目所及，一股脑的将里面的东西全都收进空间。紧接着是各个主子们的房间，屋内所有值钱的东西，包括床上的被子衣物，全都收进房间。屋内的屏风、桌子、椅子、茶杯、茶壶，墙上挂着的名贵书画，燃烧了一半的蜡烛，用来挂床幔的铁钩。隔壁洗澡间里的大浴桶、澡豆子，宫房里清洗干净的公桶夜壶也全收了。雁过拔毛，他是连大雁一起打了。蓝洛洛暂时没有理会那些杂乱，依旧是用神识快速的收东西。厨房里现在没人了，蓝洛洛趁机将各种做好的食物、未经处理的食材、各种调料，连带着锅碗瓢盆、灶上的大铁锅一股脑的收进空间。就连灶堂里的草木灰都收了，这东西必要的时候还是有用处的。总之是一点东西都不能给狗皇帝留下。很快康王府就被搬空，所有人都被赶去了前院。见人齐了，张公公展开圣旨，圣旨道：康王府众人接旨。张公公停顿了一下，目光注视着康王府的几个主子。一听要接旨，下人们全都跪在了地上。吴佩瑜刚要跪，便被蓝洛洛一把拉住。都被扣上谋反的帽子了，还跪那狗皇帝干什么？吴佩瑜一想也对，跪或不跪都被扣上了帽子，为何不让自己硬气些？洛洛说的对，今日我们还就不跪了。原本害怕的沈婉静看看蓝洛洛，又看看吴佩瑜，暗自给自己打气，架势不能输，不能拖后腿。3个女子就这么不卑不亢地站在院子里，门板上的沈彻直挺挺地躺着，4双眼睛直直地盯着张公公，那眼神仿佛在说：“你倒是宣旨啊！”张公公一愣，这是什么意思啊？上演最后的倔强。张公公拧眉，算了，站着就站着吧。张公公咳嗽一声，尖细的嗓音响了起来：“奉天承运皇帝诏曰，康王沈彻勾结串通敌国，屯私兵造兵器，意图谋反，今被查证，罪应问斩。朕心甚痛，然朕念及尔乃王帝独子，不忍诛之。然国法难容，民恨难消，着定沈彻废除王位，贬为庶民，没收府中财产，
发配3000里之外的西北蛮荒之地，其子孙后代不得参加科举，勇士不得回京，府中下人全部冲入官署重新发卖。钦此。圣旨一出，门外围观的百姓一片哗然。第21章，确保不给皇帝留下一针一线。圣旨一出，门外的百姓们都要沸腾了。活久见啊！一个傻子能勾结敌国谋反，那康王可是个傻子，能做出通敌谋反之事？嘘，小点声，你这是质疑皇上吗？小心治你个大不敬之罪！旁边的人赶紧出声阻止，刚刚说话的人立马闭紧嘴巴，不敢再说，还冲着皇宫的方向作揖以表敬意。其实内心里觉得康王府不能谋反，没准就是皇帝容不下康王了。这话也就在心里想想，可不能再说了。谁知道是真傻还是装傻呢？圣旨都下了，还能有假？话说这康王妃出嫁当日大闹娘家，这才嫁入康王府几天，康王府要被流放。你们说这康王妃是不是灾星？还什么康王妃？现在那是流放的罪人。讨论内容一下就从谋反跳到了蓝洛洛是不是灾星的话题上去了。议论皇帝的对错，这些平民百姓不敢；讨论一下流放罪人还是可以的。听着门外的声音，张公公很是满意，不污盛名就好。老王妃，哦不对，咱家想想，应该称呼你为沈无事。你们身上头上那个珠宝首饰也要摘下来充公。张公公又冲着吴佩瑜一笑，其实皇上还是很体恤你们的，怕你们流放路上寂寞，特意安排了兰家和吴家作陪。说罢，张公公翘着兰花对几个跟着来的婆子说道：你们几个人去搜女眷的身，搜完直接让他们带人离开上路。说完，张公公直接带着一队官兵直奔王府库房。先皇当初对康王府十分看重，赏赐了不少好东西，库房里肯定是珠光宝气。张公公眼里冒着小星星，借着帮皇帝暗中找东西的同时，也能让自己的荷包鼓起来。这趟差事就很美。同样感觉很美的还有蓝洛洛。张公公说到蓝家和吴家一同被流放时，蓝洛洛便又打上了白手起家的主意。蓝府是蓝洛洛的渣渣娘家，吴家则是吴太傅府上吴佩瑜的娘家。吴家作为沈彻的外家，同样的被扣上了结党营私意图谋反的罪名。至于蓝家，则还多了一项欺君的罪名。欺君自然是蓝洛洛丑女变天仙这件事。皇帝记仇，怎能容忍被人欺骗？趁着被人搜身的功夫，蓝洛洛神识探出，很快找到了吴太傅的府上。果然吴府上下也是一片混乱。吴府人多，此时人员还没有聚齐，官兵们还没有抄家。蓝洛洛轻呼一口气，还好赶上了。让蓝洛洛吃惊的是，吴府的人并没有大哭大闹，看起来虽慌但不乱。同样一番操作，吴府财物顷刻间不翼而飞，连下人们住的倒座房蓝洛洛都搜刮了，哪怕是还未来得及清洗的脏衣服也都收了，确保不给皇帝留下一针一线。收完吴家，接下来是蓝家。上次放过了蓝家大房和三房，这次便又统统收了回来。蓝洛洛神识刚探到蓝家，就被那震耳欲聋的哭喊尖叫声要刺穿耳膜。仔细一听，全是咒骂他的声音。那就别怪他不客气了。收完库房各个房间，更是悄摸摸地探了探那些渣渣们的身上。应该是抄家来的太突然，打了一个措手不及。蓝家人身上都没有藏匿值钱的东西，可惜了，流放路上少了些热闹。不管怎样，确保他们一家能身无分文地踏上流放之路就可以了。抄家抄了个寂寞，就算是他送给皇帝的大礼吧。总之就是谁也别想好过。沈彻看着在他身上一阵摸的官兵，嘴里高兴地喊道：母妃，媳妇儿，这是玩官兵抓土匪的游戏吗？对外他要继续保持傻子的形象，即便是心里愤怒至极也不能表现出来。你个傻子，你们现在已经是庶民了，记得以后喊娘，以后再喊母妃小心被杀头，别怪小爷没提醒你。说着还用手拍了拍沈彻的脸，嘴里发出狞笑声。沈彻强压下眼里的怒火，默念我是傻子，现在还不是暴露的时候。彻儿乖，不怕呀，由谢尔姨母妃会保护你的。吴佩瑜虽然担心娘家，却依然耐心地哄着沈彻。吴佩瑜不断地抹泪，没想到老人家那么大岁数了，却被康王府连累流放。还有娘家那些聪慧孝顺的孩子们，吴佩瑜一想到这就觉得自己没脸再见爹娘兄弟了。很快康王府的人被搜完身，吴佩瑜几人身上是一件头饰首饰都没有了，绫罗绸缎的外衣也被人扒了下来。走了走了，现在赶路了，奉劝你们不要耍什么花样。官爷的鞭子可是不长眼睛的。啪啪的鞭子抽空气的声音响了起来，令人忍不住一抖。甩鞭子的是一个身材较瘦小、长相比较猥琐的男子，鹰钩鼻，一双老鼠眼从进门便开始滴溜溜的乱转。此人是负责押解流放犯人的官差之一，名叫孙胜，为人比较狠戾阴险，以往押送犯人的时候没少欺辱当中的女眷。孙胜一看蓝洛洛，眼神便心痒难耐，流放路上这样娇滴滴的美人最是受不住苦，到时候还不是任由自己这样那样的拿捏。这样一想，孙胜就要按耐不住身上的燥热了，冲着其他官差一挥手，抓紧时间赶路了。
7、8个官差开始将康王府的人往外推搡，有几个趁机在丫鬟身上摸了几下，引来丫鬟们一阵尖叫。喊什么喊？是想挨鞭子吗？能被老子摸2个是你们的福气。孙胜扬起鞭子就要抽人，正好趁机给这些人一个下马威。众人吓得大叫。就在鞭子要落下时，蓝洛洛快速出手夺过鞭子。好大的胆子，竟敢！孙胜话没喊完便被一团东西狠狠地砸中了脸，鞭子砸在孙胜脸上后趴地落在地上。孙胜不可思议地瞪大双眼，不是因为疼，而是鞭子裂成了7、8段。管好你的爪子，下次再敢胡乱伸出来，直接给你剁了。蓝洛洛给了孙胜一记死亡凝视。还没出康王府，孙胜你收敛着点。一直从未开口也未动手搜身的男人发话了。此人也是押送官差之一，名叫赵松。只见这人长得膀大腰圆，身高足足比旁边的几个人高出一个头，站在那里就跟个小山一样。脸上的络腮胡得有2寸长，一柄大刀斜挂在腰上，再配上一脸凶相，即便是不开口也能将人吓得不轻。孙胜胡乱地摸了一把鼻子，一手的鼻血，又看了络腮胡一眼，心不甘地退到一旁，心里盘算着怎么弄死这几个小娘们。他可是打了包票的，流放路上会好好照顾康王府的人的。第22章，没准这库房是等着他开呢。络腮男赵松看看躺在门板上的沈彻，又看了看蓝洛洛3人，这康王府还真是人丁单薄，3个弱智女流加一个不能自理的傻子，着实有点可怜。安排几个下人一起跟着，省得让这摊子拖累了行程。赵松嫌弃地看了一眼沈彻，这怎么行？圣旨可是说了下人全部发卖。孙胜捂着鼻子第一个跳出来反对。也行，那这摊子便交由你负责，再找个人同你一起抬着赶路，不然耽误了日子，谁也别想好过。赵松的话让孙胜一噎，想发火又惧怕赵松的块头。开什么玩笑，他怎么可能去抬一个摊子？这不耽误他的发财玩女人吗？嗨嗨，赵哥说的对，是得有人抬着。孙胜干咳一声，掩饰自己的不满。反正有多少下人也没人真正的关心，皇帝要的只是沈彻几人的流放，对于少了几个下人是不会在意的。吴管家听到2人的话，眼睛一亮，扒开正在赶人的官兵，就跪到赵松面前。官爷，小的帮忙，小的有的是力气。见吴管家这样做，冯嬷嬷也赶紧过来，老奴也可以。冯嬷嬷心里一阵忐忑，若是可以，她就不用和小姐分开了。郑嬷嬷和带着儿子吴峰和女儿吴子娟也跪在吴管家身旁，那意思也不言而喻。抬人的活便交给你们，必须要跟上队伍的进程。赵松扔下这句话，就大步往外走。几人闻言，先是一阵欣喜若狂，紧接着便抬起沈彻跟上。吴佩瑜一边擦眼泪，一边心里发誓，只要能活着到了流放地，他就放吴管家一家自由。蓝洛洛也是在心里赞叹一声，这都是对主子绝对的忠心之人，危难之时能挺身而出，往后他辩护他们一事周全。就在蓝洛洛一行人要踏出大门之时，一个官兵怒气冲冲地跑来。站住，先不许放他们走，老实交代你们将康王府的财物都藏到哪里了。官兵一把抽出身上的佩刀，指着吴佩瑜。在他看来，整个府里只有吴佩瑜有这个本事了。不要伤害我娘！沈婉静张开胳膊想挡在吴佩瑜身前，却被蓝洛洛将2人拽到身后。官爷说什么，我们怎么听不懂？藏什么财物？蓝洛洛冷声说道。呵，少给大爷装蒜！你们康王府的库房是空的，不仅库房空了，就是其他院子里都没找到一锭银子一个铜板。不是你们提前将财物转移藏起来了，还能是什么？官差气的额头青筋凸起，愤怒的嘶吼。他们兴奋地想着库房里面各种金银珠宝，暗自庆幸自己能发一笔小财，满心欢喜地打开康王府的库房，然后被一盆冷水当头浇下，冰冰凉透心凉。开库房前有多激动，开库房后就有多失望愤怒。没见张公公一口气没喘上来，直接晕了过去吗？这位官爷，小心你的言行，现在我们可是庶民，哪里来的康王府？莫非你是替我们鸣不平，觉得皇帝冤枉了康王府？至于你说的库房，我们不知道，没准是老天爷看不得好人被冤枉陷害，特意警告一番吧。让开，别挡着我们去流放！蓝洛洛一把推开拦路的官兵，自顾扶着吴佩瑜出了康王府的大门。赵松看着这个漂亮又嚣张的前康王妃，他怎么从他语气里听出了一丢丢开心？就没见过哪个被流放的人嫌弃别人挡了他前行的路了。蓝洛洛，解手握巨额财物，天高皇帝远以后想干嘛就干嘛，能不开心吗？吴佩瑜和沈婉静面面相觑，他们在说什么？王府里没有找到一个铜板，这怎么可能？即便是康王府没落不如别人，府里也是有不少财物的。不过2人都识趣的什么也没说，现在有没有都和他们没有关系了。看着蓝洛洛一派淡定从容的样子，
吴佩瑜和沈婉静也努力调整好自己的心态和仪态。流放没什么大不了，到时候重新开始好了。庶民如何，只要有手有脚，肯定不会饿死自己。再说自己还有一手高超的刺绣技艺。吴佩瑜看了看自己的儿女和儿媳，一家人还在一起，这就够了。而晕了的张公公也被人掐人中掐醒了，看着空空如也的库房，陷入了自我怀疑之中。对，肯定是因为刚才是别人开的锁。那些宝贝任生都藏了起来，他自幼跟在皇帝身边，身上多少沾点龙气，没准这库房是等着他去开呢。这样一想，张公公又精神了。你们扶咱家起来，将库房门重新锁上，咱家要亲自开锁。其他人同样也一样害怕，抄家什么都没抄到，万一皇帝一怒之下降罪于他们怎么办？虽然觉得张公公的做法荒谬，却依然照做，不然他们也没有其他办法了。就见张公公站起来后，仔细整理自己的衣衫，将灰土都拍打干净，然后双手合十对天叩拜，嘴里还念念有词。一番动作下来，张公公拿着钥匙颤抖着手再次打开了库房，依旧是一尘不染空荡荡的大屋子。张公公是真的绝望了，冒着被砍脑袋的危险回宫复命。负责兰家和吴家的官差同样一无所获，这样怪异的事情必须要上报给皇帝。三个灰头土脸的倒霉蛋就这么在御书房不期而遇了，见皇帝的目的都是一样的。听完几人的哭诉，皇帝勃然大怒，找，继续给朕找，就是掘地7尺将康王府给朕拆了也要去找。皇帝将手里的奏折重重摔在龙案上。皇上，此事处处透着怪异，那些东西怎么可能不翼而飞，还找不到任何线索和痕迹？会不会有什么脏东西？张公公摸了一把头上的汗，他可不敢像蓝洛洛那样说这是老天的惩罚，虽然他心里也是这么认为的。脏东西？哼，朕是一国之君，是天子，什么脏东西到了朕的面前也要现出原形，就是鬼朕也要将他揪出来，在太阳底下暴晒。都给朕去找，找不到你们几个的脑袋就不用留了。张公公三人连滚带爬的出了御书房，大太阳底下三人硬是感觉全身发冷。走在大街上的蓝洛洛突然感觉自己被一道饱含恶意的视线盯着，凭着直觉，蓝洛洛朝着一家酒楼看去，在3楼的一个窗户上对上了一双阴鸷的眼睛。第23章，让他见识一下人心也挺好。那双阴鸷的眸子正是二皇子，知道康王府被流放，一早便去酒楼占了个好位置。蓝洛洛看着站在窗口的人，露出轻蔑的笑容，朱唇轻启，母猪的滋味如何？母猪一词现在绝对是二皇子不能触碰的伤痛，听了便能崩溃疯狂。虽然听不到蓝洛洛说什么，但是蓝洛洛特意放慢的唇形，他还是看懂了。二皇子一下便被激怒，双手一撑窗台，便纵身从3楼一跃而下，落到蓝洛洛面前。蓝洛洛，本皇子一定会让你们的流放路多姿多彩的，希望你能活着到流放地。二皇子看着蓝洛洛那张祸国殃民的脸，恨得一阵牙痒痒。再多姿多彩，也比不上二皇子同母猪这样那样来的劲爆精彩。本姑娘一直想问二皇子，那母猪比女人好在哪里？一个畜生能让二皇子那般忘我，啧，这口味我们这样的正常人真是不理解，还望二皇子解惑。蓝洛洛说得很大声，周围的百姓全都看到了，虽然不敢议论，但是那渴望求知的眼神透出了浓浓的八卦之心。二皇子登时觉得所有人都在嘲笑他，尤其是蓝洛洛那笑得阳光灿烂的脸，更是刺痛了二皇子，再也控制不住体内的洪荒之力，伸手就要去掐蓝洛洛的脖子，却被蓝洛洛迅速抓住手腕，并且用力给捏碎了。二皇子瞬间一声惨叫，吓得周围的人都不自觉地捂着自己的手，看着真疼。二皇子，这手若是不想要，本姑娘不介意帮你废了，反正都被流放了，前路生死未知，多弄死一个多赚一个。蓝洛洛随后用力一甩，二皇子被推得往后退了几步。二皇子被蓝洛洛那一股狠劲给惊到了，根本没想到蓝洛洛会还手，更没想到一出手便废了他一只手。这娘们竟然会功夫，并且力气还很大。二皇子抱着受伤的那只手，狠狠地瞪了蓝洛洛一眼，便仓皇离开。孙胜心中一紧，他答应人的事还能办成吗？蓝洛洛看着二皇子的背影，暗骂了一句，他还将这货给忘了，还有宫里的苏贵妃。蓝洛洛打算到了晚上再干一票大的，同时将康王府和蓝府的瓦片砖头都给收了。到了流放地，少不了要修建房屋，有免费且质量好的砖瓦，不要白不要。蓝洛洛一行3个女子淡定自若地在前面走着，后面吴管家和儿子吴峰抬着沈彻，冯嬷嬷、郑嬷嬷和吴子娟分别在两边小心地护着。康王府主仆一共9人，就这样走在大街上，任由百姓打量议论。不少百姓都在心里嘀咕，这康王府就3女1男4个主子，真是和皇亲国戚的高贵身份不匹配。这样人丁不足的人家，拿什么去谋反？才走了一会儿的功夫，队伍又被1男1女拦了下来。男的主动往络腮男的手里塞了一个荷包，说了2句话，便朝着沈婉静看过来。沈婉静看到那男子，先是一喜，又很快低下了头。他现在是被流放的庶人，
二人身份悬殊已经再无可能了。婉静郡主，哦不对，不能称呼郡主了，现在你们就是一个连普通百姓都不如的人，是谋反的罪人。冯青青得意地抬着下巴，用眼角的余光藐视沈婉静。沈婉静不可思议地睁大眼睛看着冯青青，就好像完全不认识一样。还没等她说话，冯青青凑到沈婉静耳边低声说道：“怎么不认本姑娘了？你以为我为何要同你交好？还不是因为你傻，天真好骗。”冯青青呵呵笑了两声，本姑娘就是利用你，只要说几句让你觉得贴心的话，你那些珠宝首饰便到了本姑娘手里。没有利益，我为何要扒着你哄着你？冯青青的父亲只是个五品小官，俸禄不高，也没有丰厚的家底，衣着穿戴自然比别人差一大截。可是他虚荣喜欢攀比，为了让自己能有更好的生活，便主动交好被别人嫌弃的沈婉静，表面装的一副姐妹情深的模样，就是为了能从沈婉静那里得到好处，实则内心里非常嫉妒沈婉静。现在康王府被流放了，沈婉静从云端跌落泥潭，他只觉得全身舒畅。冯青青很满意沈婉静的表情，看了一眼身旁的男子，脸上故意露出一抹娇羞的笑容。沈婉静，实话告诉你，程公子本姑娘心仪已久，接近你的另一个目的就是为了程公子。现在你的身份已经配不上程公子了，而不久后本姑娘便要同程公子定亲了。沈婉静石化了一般站在那里，就看见冯青青的嘴一张一合，努力控制着不让自己的眼泪掉下来。冯青青口中的程公子是礼部侍郎的嫡次子程佑，是他一直喜欢的人，而程家不久前也派了媒人来提亲，两家就差交换庚帖了。沈婉静看了一眼程佑，就见这渣男立马做出一副避之不及的样子。沈婉静真没想到你们会通敌谋反，本公子当初真是瞎了眼看上你，若不是青青心系于你，非要来送你一程，本公子才懒得见你。一个谋反的人，还是早点划清界限的好。蓝洛洛想要说话，被吴佩瑜拉了一下，并冲他轻轻摇头。他这女儿被他养的心思太单纯了，现在让他见识一下人心也挺好，受了打击以后才能改变。冯青青将一个荷包扔到沈婉静的身上，念在你我相识一场，这2两银子便送给你了，流放路上应该能买不少热馒头。沈婉静缩在袖子里的手紧紧地握着，微微的颤抖，她觉得自己好像一个笑话。当时嫂子说冯青青不是好人，她还不信，现在她信了，原来人心真的是险恶的。她只怪自己以前眼瞎，错把恶人当姐妹，现在还被人当众奚落，她真想抽自己一巴掌。你这个蛇蝎心肠的女人，枉我家小姐以前对你那么好，真是养条狗都比你强，比你有人情味。紫娟看着自家小姐憋屈的样，忍不住大骂冯青青，还有你个贱男人，幸亏我家小姐未与你定亲，你们2个狗男女就是绝配，凑一对正好省得祸害别人。呸！什么东西！紫娟冲着2人狠狠呸了一口，可算是为小姐稍稍出了一下心中的郁气。第24章，不经历小人的人生，那是不完整的人生。蓝洛洛挑眉看了一眼吴紫娟，没想到这丫头看着一副老实巴交的样子，骂起人来嘴皮子这么利索，不错，这丫头有发展前途。冯青青蓦地阴沉了脸色，从未想过有一天能被一个下人当街大骂，还是一个流放的下人。程佑也眯着眼，恶狠狠地看着吴紫娟。蓝洛洛上前一步，将沈婉静和吴紫娟护在身后。你们做了狗男女的事，还不能让人说？冯小姐动怒发火，可是会动胎气的呢。诋毁人嘛，谁不会？这2人一看就勾搭在一起很长时间了，只有沈婉静傻乎乎的蒙在鼓里，那腻歪人的眼神一看就有事。你血口喷人，胡说八道什么？冯青青眼神慌乱，下意识的用手挡住肚子。嚯，竟然是真的啊！蓝洛洛没想到自己信口胡说的一句就真相了，难不成他的嘴开光了？哎呦，瞧我都忘了，冯小姐还是未出阁的姑娘呢，就是不知道一个处在深闺的姑娘肚子里是如何揣上重的呢。本姑娘略懂医术，要不要帮你把脉看看孕期多久？蓝洛洛双手互擦了一下，做事要去抓冯青青的胳膊，同时间无数道目光便落在了冯青青身上。这位是个官家小姐吧？无美苟合，珠胎暗结啧啧，这要是我家姑娘，非得打死她不可。丢人，不知廉耻，自己做了苟且之事，竟然还有脸出来对别人耀武扬威。大户人家都是这么教女儿的吗？寻常百姓家的女儿都知道礼义廉耻，知道恪守妇道。冯青青看着别人奚落嘲笑的目光，还有那些议论她的声音，就觉得天一下子塌了下来，胡乱的推开人群便跑了。程佑也紧跟着追了上去。蓝洛洛冲着程佑喊道：程公子可一定要弄清楚那孩子是谁的，万万不能喜当爹给别人养孩子。就见程佑的脚步明显顿了一下，蓝洛洛切了一声：小样的，还整不了你们，上赶着过来刷存在感，必须得成全他们。孩子是谁的不重要，重要的是怀疑的种子已经种下了。不是炫耀，你们要定亲了吗？就看你们这亲还能不能成。络腮男看着蓝洛洛一言难尽，
这连京城都没出呢，便明目张胆地得罪了3个人。他有预感未来的路途不会很顺利。娘，嫂嫂，我是不是很没用？被人利用算计了这么久。沈婉静边走边哭，豆大的泪珠啪嗒啪嗒地落下来。为这样的人有什么好伤心的？你应该庆幸能早些看清他们的真面目。漫漫人生路，肯定能遇到几个牛鬼蛇神，不经历小人的人生，那是不完整的人生。你嫂子说的对，娘以前就是将你保护得太好了。人性本善，但并不是所有人本性都是善良的。以后看人要擦亮自己的眼睛。吴佩瑜看向吴紫娟，看看紫娟，平时那么老实沉默寡言的，哪知骨子里竟是这般泼辣忠心护主，这就是人不可貌相。被点名的吴紫娟不好意思地笑了笑，奴婢也是气狠了，看不惯他们那么对小姐。半个时辰后，一行人才走到城门口，蓝家人和吴家人也到了，流放的几户人家总共100来人，再加上20名官差，城门外聚集了一大片的人。这2家人是罪犯身份，身上都带着脚镣，这一比较，蓝落落几人的待遇简直不要太好。吴佩瑜一看到吴家的人，便控制不住了，直接跪到吴老太爷和老夫人面前：“爹娘，女儿不孝，竟连累你们这么大岁数跟着受苦了。女儿对不起吴家，对不起哥哥嫂嫂和孩子们。”吴老夫人出身清河崔氏，从小的便被培养的一身名媛贵族之气，饱读诗书，琴棋书画样样精通。如今哪怕身着囚服戴脚镣，也难掩那身诗书贵族气息。乖女儿，快起来！此事乃皇帝专断独行所为，不怪我儿。爹娘不会怪你的。崔氏见吴佩瑜跪在地上，连忙弯身去扶。吴家的2个儿媳见了，也上前帮婆婆将小姑子扶起来。小姑，咱们是一家人，谈不上什么连累不连累。吴家大儿媳何倩云连忙开口劝说：“是啊，小姑，你可不能有什么心理负担。咱们一家以往也没少从康王府的好处，要不是二嫂现在不方便，早挽着你的胳膊了。”吴家老夫人一共生了2子1女，大儿媳何倩云和二儿媳江山出身都不太高，但是人品都没得说，都是温婉贤淑大气之人。7贤望3代，吴家挑选儿媳妇的唯一要求就是人品，人品不过关，哪怕你再有权势再有钱也是白搭。吴家家风清正，男子都没有妾室通房，更没有那些个庶子庶女，因此吴家婆媳和睦，夫妻恩爱，在京城那些达官显贵中算是一股清流。看到吴佩瑜被家人捧着，蓝家人气得恨不得将人按在地上打。哼，我们蓝家落到这个地步，都是蓝落落和沈彻害的。蓝家大房媳妇马月梅恨得眼里都要冒出了火。蓝落落，你个扫把星害人精，当初真该将他扔进山里喂狼。胡氏舔了一下干裂的嘴唇，在人群里寻找蓝落落的身影。自从蓝落落嫁入康王府，便再没见过蓝家人，所以蓝家一众人都不知道蓝落落现在的样貌，只知道那丑八怪变好看了。此时蓝落落正蹲在沈彻身边，偷偷喂他喝水。蓝月儿和蓝仙儿姐妹俩目光死死地盯着那个方向，2人一致认定那个狐妹子长相的女人就是蓝落落。不得不说，女人的直觉还是很准的。贱人肯定使了什么狐妹子手段，不然怎么单他们几个人没有脚镣枷锁？蓝月儿看着蓝落落一点也不像受苦的人，反观他们倒是狼狈的不行。原本都是养尊处优的人，现在冷不丁的走这么远的路，身体早都受不了了。走到城门这点距离，脚上都起了血泡，沾地就钻心的疼。身体弱些的姑娘脸上都已经煞白了，赶紧得动，都走快点，再走30里才能休息。谁步子慢了小星爷的大鞭子。官差们在后面甩着鞭子催促。蓝月儿看着蓝落落几人轻松的模样，心思一转，忍着脚上的痛，走向一个光头官差前面。第25章，只要不蹦跶到他面前，那便各自安好。蓝月儿走到一个光头官差面前，做出一个自认为楚楚可怜的姿态，指着蓝落落等人委委屈屈地说道：“官爷，为何他们几人没有脚镣？他们康王府的人不是谋反的主谋吗？”光头男是个40岁左右，身材魁梧的大光头，叫李强，人称光头李或者光头强，强哥，是这次押送的官差头目。光头强盯着蓝月儿看了几息的时间，把玩着手里的鞭子：“你这是质疑皇上的决策？再给官爷闹幺蛾子，小心大爷拿你开刀。大爷的鞭子可不分什么男女老少。”蓝月儿闻言脸上瞬间褪了血色，一张小脸变得惨白，慌忙开口解释：“官爷息怒，小女子不敢质疑皇上。”说完便拖着脚镣叮叮当当的小跑去追队伍，因为害怕着急，脚下一绊摔倒在地上，下巴重重地磕在了枷锁上面，眼见着就红肿了起来。光头强看着蓝月儿狼狈挣扎起身的背影，摸着下巴，眼里满是玩味之色。头儿，这一看就是个不安分的，用不了多久保准受不了苦，心甘情愿地躺在头的身下。一名官差说着，还擦了一下嘴角。这次流放赚大发了，里面有不少姿色上佳的女眷，未成亲的姑娘都有10几个。漫漫流放路，最后都得到了他们的玩物。几个心思不纯的官差都嘿嘿地笑着，更加卖力地挥动鞭子催促。只有累极了，绝望到了极点，那些人才会上赶着来找他们。
蓝洛洛虽然离得远，但是蓝家人的一举一动都落在他的眼里。对于蓝玉儿，只能送他一句丑人多作怪，好自为之。只要不蹦跶到他面前，那便各自安好。吴佩与几人自然和吴家人走在一起，两家都自动的和蓝家拉开了距离。出城没多久，蓝家那边便吵了起来，起因便是韩老婆子谁来背的问题。当初韩老婆子被蓝洛洛气到中风瘫痪在床，如今流放自然需要人背着，身边没有下人使唤，这苦差事便落到了3个儿子身上。当初娘是被蓝洛洛那个贱人气病的，就应该由二房一家来背。马月梅看不得丈夫带着枷锁脚镣，还要背着一个拖后腿的人，忍不住气呼呼的为自家争取权益。我也同意大嫂说的，当初若不是你们二房要将女儿嫁给康王府，也不会连累我们流放，这都是你们二房欠我们的。3房的赵桂枝生怕背人的活落在自家身上，连忙附和马月梅的话。什么叫欠他们的？这话胡心莲就不爱听了，立马尖着嗓门嚷嚷了起来。哼，当初是谁极力赞同那婚事的？你们就没从想中间得到好处？现在流放了，倒想着将自己撇清了？怎么就该我们二房了？娘明明有3个儿子，就该3家轮换着来。大哥若是累了，可以换人背，但是要让我们一家一直负责背人，那是断然不行。胡氏嫌弃的瞥了韩老太一眼，这个死老婆子自己瘫了，还要连累人，怎么就不去死？蓝家的其他人冷眼在一旁看着，就连相处了几10年的老伴蓝青山都嫌弃的躲得远远的。韩老太现在被大儿子放在地上，嘴里呼哧呼哧的，却说不出话，眼睛怒瞪着缩在姨娘堆里的韩老头。这边的闹剧很快引来了官兵，孙胜挥着鞭子大步走过来，一鞭子接一鞭子抽向蓝家人。还有力气吵架，看来是还有力气，都给赶紧赶路，耽误了时间，大爷抽死你们！孙胜有意给众人来个下马威，边边用了力气，蓝家人的惨叫声回荡在众人心中。官爷别打了，求求你别打了，我们走，我们这就走。蓝家兄弟3人合力将韩老太从地上扶起来，然后由蓝老二背着。娘的，一群贱骨头，真是同畜生一样，非得用鞭子抽才走，浪费爷的力气。孙胜骂骂咧咧地收回鞭子，走到蓝月儿身边的时候，使劲在他屁股上摸了一把。蓝月儿的尖叫声在孙胜那凶狠又涩涩的目光中变成了哑炮。这一幕凑巧被蓝老头看到，蓝老头眼珠子一转，心中便有了主意。因为蓝家人被打，队伍走得快了许多，很快便到了城外的10里长亭处，原地休息，2刻钟后出发。官差大着嗓门喊了一声，累极了的人们一屁股坐在地上，也不管有没有石头草根啥的，会不会弄脏衣服了。而背着老娘的蓝老二直接将老娘往地上一扔，便躺在地上不愿动了。背着个人可累死他了，他娘生怕半路给他扔了，一双手真是死死地搂着他脖子，差点累得他喘不上气。10里长亭处是亲人送别的地方，若是有人来送这些犯人，官差也能捞到不少好处，不然押送这么苦的差事，没人愿意干。吴家的2家姻亲早已等在了这里，何倩云和江山的爹娘兄弟姐妹都来了。亲人见面，除了哭就是送东西，吃的穿的，还有碎银子银票。当然，这些东西都少不了官差的那一份。蓝家人眼巴巴的在人群里望着，爹，您说大姐和小妹会不会来？蓝家老大蓝泽奇凑到蓝老头身边小声的询问。老子生的闺女必须得来，没准他们现在都路上呢。蓝老头心里也没底，他那2个闺女自从娘家出事回来看了一眼，就再没见过了。马月梅和赵桂枝的娘家也派了人过来，不过来的只是家丁。马家的下人拿出一个信封扔给马月梅，老爷说了，就当没你这个女儿了，这是断亲书和10两银子。马月梅简直不敢相信自己听到的，还没来得及说话，一旁的赵桂枝就嗤笑一声，啧，还整日吹嘘自己是家中的掌上明珠，就这，真是笑掉大牙了。赵桂枝捂着嘴笑，就见赵家的家丁也急匆匆赶来，二小姐，这是老爷给你的断亲书和5两银子。老爷说家里日子也不好过，这5两银子还是硬挤出来的。赵桂枝的笑容僵在脸上，没想到打脸来得这么快。胡心莲可算是觉得心中畅快了，正好开口便看到他大哥来了。大哥，你是来给妹妹送财物吗？胡大哥连忙伸手阻止胡心莲往前，不，我是给你送断亲书的。说着便将断亲书扔给胡心莲，转身就跑了，连一个铜板都没有。第26章，你怎么能对娘动手呢？胡心莲手里拿着断亲书，看着大哥跑得飞快又决绝的背影，终究是相信他被家人放弃了。大嫂二嫂好歹还有几两银子，他竟然连娘家的一个铜板都没有收到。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人都是需要对比才能体现出来自己的优越感。蓝洛洛努力控制自己不能笑出来，他可不想将火力招到自己身上。比他更惨的还有蓝老头，伸着脖子不住张望的蓝老头没有等来自己的闺女，等来了官差们喊着出发的声音。吴家那边场面极其煽情，吴家的媳妇们全都跪在爹娘面前磕头。爹娘，今日一别，
或许再无相见之日。您二老一定要保重身体。女儿不孝，但愿来世再做您的女儿。爹娘，女儿走了。大哥二哥嫂子们，爹娘就托付给你们了。父母子女分离，这一别估计就是一辈子了。大家都抱头痛哭，场面一时催人泪下。吴佩瑜更是哭得不能自己，为自己也是为他人，看得蓝洛洛都忍不住别过了脸。这么煽情的场景，他好多年都没遇到过了，真不是适应。有了上次被打的经历，蓝家人这次主动将韩老太背上就走。这次背人的是蓝家老三蓝泽真，不管怎样先背过一轮再说。若是一次都不背，少不了背另外两房说不孝顺，等下次说什么都得让二房负责背人。娘，我的脚好疼，皮都破了，我走不动了，我要背着。突然，蓝家的一个7、8岁的男孩坐在地上哭喊：乖乖，再坚持一下，再走一会儿娘就背着你啊！赵桂枝赶紧轻声哄着自己的儿子。撒泼的男孩叫蓝旭，是蓝家3房的嫡次子，从小被亲娘溺爱着长大，小年纪便嚣张跋扈，蛮横不讲理。在家时没少欺负蓝泽真的那些庶子庶女，就连原主蓝洛洛都没少被这小霸王欺负。不走，现在就要背，不背就不走。血儿脚疼，蓝旭往地上这么一坐，直接影响了后面的人。这次换成络腮男大踏步的走了过来，一鞭子甩过去，直接打得蓝旭皮开肉绽。蓝旭被打得哇哇大哭，赵桂枝哭喊着用身体挡在蓝旭面前：官爷小孩子不懂事，请您高抬贵手，我们马上就走，绝不会耽误行程的。络腮男冷冰冰的说道：不走直接将你丢山里喂狼，再让老子听到你的哭声就拔了你的舌头。蓝旭看着小山一样高的男子，面目黝黑，瞪着大眼，就像画本子里说的夜叉，吓得用手紧紧捂着嘴巴，不断的抽噎打嗝。络腮男这一鞭子将那些还有些小心思的人吓得不轻，没想着这人这么狠，连几岁的孩子都打，若大人岂不是打得更狠？接下来众人都忍着脚疼腿疼，机械的迈着步子，好不容易熬到官兵们宣布休息。蓝洛洛眼疾手快的站了一棵大树，树荫刚好足够他们9个人休息，反应慢的人只能再去找别的阴凉。这树荫是我先看到的，你给我让开。胡新莲带着儿子女儿过来抢地盘，这是胡氏几人第一次正面对上蓝洛洛，看着这女子漂亮的不似人间女子，便没往蓝洛洛身上想。胡新莲以为这是吴家的哪位小姐，上手就要推蓝洛洛，却被蓝洛洛侧身躲了过去。胡新莲扑空往前踉跄了2步，差点摔倒。胡姨娘，你的胳膊好了？不疼了？蓝洛洛抓住胡新莲的胳膊，冷声开口。听到熟悉的声音，胡新莲惊呼：你是那个丑八怪？不可能，这怎么可能？随即眼珠子一转，自己摔倒在地上。哎呦，打人了呀！钱康王妃打人了，好歹我也是你继母，也算是你的长辈，没想到你光天化日之下竟然殴打长辈。蓝月儿、蓝仙儿姐妹2个扑倒在胡氏身边，嘤嘤哭泣，指责蓝洛洛：姐姐，你怎么能对娘动手呢？娘不就是想让你分出一半的阴凉地吗？你再记恨蓝府将你嫁给康王，也不能拿娘出气啊！胡氏3人想的是这么多人看着呢，尤其是当着婆婆和相公的面，蓝洛洛应该不敢动手，哪知想象不过3秒，就见蓝洛洛直接将蓝氏姐妹一脚一个踢了出去，然后一把将胡新莲从地上薅起来，啪啪的打脸声响了起来。看清楚了，这才叫打人！我蓝洛洛打人绝对会光明正大的打，打完直接一脚踹到胡新莲的屁股上，将人踹到了蓝家人那里。你们蓝家人记住了，有一个算一个，哪个再不长眼招惹我，先掂量一下自己是否抗揍。还有，你们莫不是忘了我同蓝家早就断了关系，倒是你们还欠我8万两银子，这银子你们打算什么时候还？见有官差过来，胡新莲捂着被打成猪头的脸去告状：官爷，这贱妇公然殴打继母，你们可要为我做主啊！过来的人正是光头李强，接这趟活钱他可是接了任务的，那就是明里暗里的整康王府的人，不能让他们路上好过，最好是能将人整死在路上。李强径直走到蓝洛洛面前：刚刚人是你打的？吴佩瑜一看这人满脸煞气，明显是找茬来了，忙将蓝洛洛拉到身后护着：官爷，刚刚是那母女3人抢位置不成，故意摔倒，还出言不逊。李强抽出佩刀指着吴佩瑜：老子问的是他，别忘了你们现在的身份。胡氏母女3人和蓝家一众人看到官差拔刀对着蓝洛洛等人，心里那个兴奋，恨不得嘴上大喊：杀了他们，杀了他们！吴家兄弟俩看到妹妹被人欺负，顾不得双腿疼痛过来帮吴佩瑜撑腰。这位官爷，他们只是被流放的庶民，并不是罪人，说不得哪天皇上想起来又将人召回京城。30年河东30年河西，焉不知康王府还有平反重回京城的时候。官爷，做人留一线，日后好相见。李强何尝不明白这个道理，想着流放刚开始也未出京城范围，做得太过怕惹上面的人不高兴，没准暗地里还有人盯着呢，便冷哼一声：这次就算了，下次再敢闹事鞭子伺候。说完便收起刀，邪恶地看了一眼蓝洛洛。
小娘皮，先让你嘚瑟2日，等出了京城范围，哥几个必定日日让你哭着求饶。李强转身要走，却被蓝洛洛喊住了。第27章，没有讲条件的资格。光头里转头看到蓝洛洛手里拿着一块碗口大小的石头，在手里上下的掂着。你要干嘛？光头里的手摸在了刀把上，随时准备抽刀砍人。他要防备着蓝洛洛袭击官差，他是这些官差里的头头，若是被个女人给打了，这一路上还怎么抬得起头？不得被那些人笑死。官爷，蓝家那一堆苍蝇烦人又是多，能不能打个商量，咱们分开走？李强松了口气，眼珠子一转，分开是绝对不能的。有蓝家人在，也能给康王府的人添堵，若是起了冲突，更方便他出手教训人。你们现在可是被流放的人，没有讲条件的资格。官爷怎么做事，用不着你来教。光头里不耐烦地喝道。行吧，那就麻烦官爷约束好那家人，不要有事没事在我面前晃悠。我这人记仇护短，报复心重，若是招惹了我或者我的人，将人打伤打残，那便是他们自找的。蓝洛洛丝毫不在意官兵的拒绝，只是拿着石头的那只手狠狠一捏，石头碎屑纷纷从手上落下来。光头里瞪大了眼珠子，心里狠狠一抖，不禁后退了2步。卧槽，那可是石头，坚硬无比的石头，怎么在那女人手里就跟一个隔夜馒头似的，轻轻一捏就掉渣渣了。那手若是去捏人的脑袋，噗的一下，那个画面光头里都不敢再往下想了，有些吓人。他答应人的事情还能不能完成？之前是不是有些草率了？谁也没告诉他，这娘们不仅功夫好，力气还这么大。光头里喉结上下翻动，抿了一下干裂的嘴唇。那什么，打个商量也行，以后尽量让蓝家人跟你们保持一定的距离，让他们走在最后面。蓝洛洛随意的搓了几下手，将手里的碎屑弄干净，看着李强露出似有似无的笑，这样最好。反正该说的他已经说了，那些人若还是在他面前找存在感，到时候就怪不得他了。蓝洛洛抬头望了一下天，正值中午时分，烈日当空。4月的时节天气却格外的炎热，脚下的土地都晒得硬邦邦的，路边的野草晒得都耷拉着叶子，没有一点精气神。这样的天气赶路最容易中暑了。蓝洛洛准备招呼吴佩瑜他们赶紧在树荫下休息，却发现大家全都用震惊又崇拜的眼光看着他，就连吴家的那些人也是。嫂子，没想到你不仅医术厉害，打人更厉害。若不是脚疼腿疼，沈婉静都想跳到蓝洛洛身上了。吴家老两口嘴张张合合没说出话，但是眼神表达的就是打得好，打得妙，打得呱呱叫。他该打，对于欺负到自己头上的人就要直接打回去。什么君子报仇10年不晚，狗屁！报仇就得快准狠。蓝洛洛的一番话说的沈婉静热血沸腾。嫂子，我要跟你学打架，以后再遇到这样的事不用你出手。行，现在抓紧时间休息，等以后有时间教你。蓝洛洛招呼着吴佩瑜等人在树荫下休息。沈婉静看了一圈，只见所有人都不顾形象的瘫坐在地上，或者直接躺在地上。他也直接坐在地上，抱着自己的脚，走了一上午，他的脚底都是血泡，腿也跟灌了铅一样沉重。早就想这么坐在地上了。吴家的老两口也好不到哪里去，60岁的老人在烈日再带着脚镣赶路，不止脚底都是血泡，脚腕也被脚镣磨得破了皮。老两口带着4个曾孙辈的孩子在树荫下休息。至于儿子孙子，那么大的人了，多吃点苦没什么。1岁的曾孙女安静地窝在崔氏的怀里。娘，我去问问官兵有没有干净的水袋和外伤药。蓝洛洛径直去找络腮男，凭直觉这人跟其他官兵不同。吴佩瑜张口想说不用，却发现嗓子干疼的像被刀子割了一样。他想说官兵不会白给人东西，需要花银子，他这里还藏了一些碎银子，哪知自己嗓子疼得说不出话，并且蓝洛洛已经走远了。算了，没准媳妇身上也藏了银子呢。蓝洛洛直接塞给络腮男1角碎银子，买了2个水袋。路上需要水，有了从官差手里买的水袋，能方便他很多事情了。看着蓝洛洛走远，孙胜才凑到络腮男面前，那娘们怎么身上还有银子？能一下买2个水袋，看来身上还藏着不少东西。孙胜眯着一双老鼠眼，笑得不怀好意，劝你还是收敛些，别到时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络腮男冷冷地看了孙胜一眼，那几个人心思不纯，押送流放犯人就是为了欺凌里面的女眷。那些官家女眷平日里可都是高高在上，是他们触不到的存在，如今有了机会怎么能放过？若是他们强迫或者明目张胆的草菅人命，他会阻止，但是那些上赶着投怀送抱的你情我愿的他便不好说什么。他是一个有原则的人，拒绝同流合污。当然犯人送到手里的银子他还是会接的，有银子不赚是王八蛋。老赵，兄弟真是不理解你，长达数月的流放路，那么多妇人姑娘在眼前晃，你是如何能忍住的？跟兄弟们一起多好，又有银子拿，又有女人玩，道不同不相为谋。回答他的依旧是那句话。孙胜切了一声，扭头去找别的官差去了。他们要去商量一下
怎么才能搜刮更多的银子？娘，这个拿去，先将脚上的泡挑破再涂药。蓝洛洛将几根针和2瓶清创药交给吴佩瑜。这个水袋是娘的，这个是婉静的。又递给吴佩瑜2个灌满水的水袋，里面的水已经掺了一半的鲜泉水。洛洛，这些都是官兵卖给你的。你和彻儿有水袋吗？吴佩瑜将蓝洛洛拉到自己旁边坐着，四处看了一下，小声问：你偷偷告诉娘，你是不是藏了不少银子在身上？娘也藏了。蓝洛洛点点头，有不少呢，藏的绝对安全，谁都找不到。行，那娘不问了。娘帮你看看脚上是不是有血泡。吴佩瑜伸手就要去脱蓝洛洛的鞋子。吴佩瑜算是看明白了，他家儿媳妇是个有能力的人，刚刚啪啪打人，看得他很过瘾，很解气，更不提有一身医术能治好儿子的腿，这样的儿媳妇他愿意供着。第28章，这是人吃的东西吗？吴佩瑜的举动将蓝洛洛吓得差点跳起来，他连忙将自己的脚收回来。要命哟！说好的婆媳相处是个大难题呢。娘，我的脚没事，您还是先处理自己的吧，我将这个水袋给郑管家他们。蓝洛洛手里拿着一个水袋和一盒药膏，赶紧离吴佩瑜远一些。这婆婆的爱太深，她承受不来。一大口水下肚，吴佩瑜他们才感觉重新活了过来，感觉一股暖流缓缓流遍全身，那些疲惫酸痛一下就消失了大半。康王府的主仆几人和吴家老2口都用上了蓝洛洛给的金疮药，挑破上药，一股冰冰凉的感觉从脚底蔓延，脚疼瞬间便得到了缓解，那种钻心的疼慢慢的减轻，众人的脸色也渐渐好转。蓝洛洛这些药都是从空间里拿的极品金疮药，是用了很多空间内珍贵的药材提炼成的，市面上的那些外伤药根本不能与之相提并论。老爷，这药效果真好，你看要不要问问彻儿媳妇儿还有没有，能不能给孩子们也用上一些？吴老夫人崔氏凑到吴太傅的耳边小声问道。还是算了，让孩子们先吃点苦头也好，若是连这点苦都受不了，以后还能做成什么大事？人家彻儿媳妇儿能照顾咱们几个老的小的已经很不错了，千万不能再给人添麻烦。吴太傅听了老伴的话，立马拒绝了。这么好的药明显不是官兵能有的，他们能用上已经很幸运了，万一哪个孩子嘴不严说漏了，给人家招来麻烦就罪过了。人家照顾他们2个老的是看在沈彻的面子上，但是没有义务照顾他们那一大家子，人还是要找准自己的位置比较好。吴太傅老2口生了2子1女，2个儿子又各自生了4个孩子，家里人口有20来人，这还用你这个老头子说？成亲这么多年还不了解你？我也就是问问不行也不勉强，就是心疼孩子们。彻儿媳妇是个好的，咱是不能给人添麻烦。福兮祸所伏，祸兮福所倚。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必先苦其心志，劳其筋骨，饿其体肤。焉知此次流放不是好事？你看咱们一家不是团聚了吗？女儿外孙都能天天看到，这就很好。吴家2老的悄悄话悉数落到蓝洛洛的耳朵里，如他看到的那般，吴家人家风人品都很好，不好的话儿媳妇的娘家也不会全来送行，送了那么多的路上必需品。吴家人他可以帮，但是肯定不能白帮，白得来的东西最后只会养大人的胃口，他可不想帮一群白眼狼。这样想着，蓝洛洛心里便有了主意，这事不急得慢慢来。就在他们感叹这药效果好的时候，官兵的大嗓门响了起来，开饭了，都抓紧时间过来领饭。一听有饭吃了，大家都来了精神，从早上抄家的惊慌到后来一直不停的赶路，肚子早就饿得咕咕叫了，又累又饿的人挣扎着爬起来去领食物。这是人吃的东西吗？这么硬，这东西就是喂狗，狗都不吃。第一个拿到野菜饼子的男子扯着嗓子喊了起来，并且将饼子扔到了地上，愤怒地瞪着负责发饭的小官兵。啪的一声鞭子响，男子啊的一声惨叫起来。既然不吃，那就不要吃了，还当自己是大爷，可以吃香喝辣呢。老子告诉你们，就这野菜饼子能给你们吃就不错了。光头里拿着鞭子恶狠狠地抽在男子身上。这人蓝洛洛并不认识，不过看他从蓝家那边过来，想来是蓝家旁支的人。男子被抽得蜷缩在地上，嘴里不住的求饶：官爷别打了别打了，我吃我吃。男子朝着被扔的饼子爬过去，抓起饼子就往嘴里塞。嗨嗨，因为吃得太急，饼子又因男子噎得咳了起来。光头里轻蔑地看着男子，又甩了一下鞭子：老子告诉你们，谁不吃就饿着，饿死了就直接扔山里喂野兽，谁再敢给老子扔了，老子抽死他。觉得饼子硬咽不下去，可以从官爷这里买水袋，一个水袋5两银子。5两银子，这不是抢钱的吗？我们都被流放了，哪里来这么多银子？平时挥金如土的众人此时觉得5两银子那就是巨款，任谁也舍不得花5两银子去买一个水袋。吴佩瑜听到5两银子一个水袋，不由得算了一下，儿媳妇之前买了几个水袋，花了多少银子，剩下的那点银子
还能花多久？没银子就给老子忍着，再敢逼老子抽死你！光头里做事要抽说话的人，吓得那人赶紧跪下求饶。有了前车之鉴，后面的人都老老实实的排队领饼子，暂时没有人去花银子买水袋。蓝洛洛也加入到排队中，领了一个硬的能砸核桃的饼子。当然这饼子他是不会吃的，也没打算让吴佩瑜他们吃。蓝洛洛直接将饼子扔进空间里，回到树荫处，看到沈婉静咬了一口饼子，一张小脸皱得跟个菊花一样。嫂子，这饼子硬的能直接将牙齿崩掉，你吃的时候小心些。沈婉静委屈巴巴地看着手里的饼子。吴佩瑜也拿着饼子叹气，活了几十岁了，竟然不知道还能有这么难以入口的东西。夫人，小姐，咬一口饼子，再喝一口水，在嘴里泡软了再吃，能好消化些。郑管家是个吃过苦的人，自然接受能力比较好些。蓝洛洛偷偷塞了个白面馒头给吴佩瑜和沈婉静，这是我偷偷找官兵买的，快吃，别让别人看到了，郑管家他们也有。吴佩瑜快速的用袖子盖住馒头，看到蓝洛洛又给了爹娘各一个馒头。娘，中午就先凑合吃馒头，等晚上休整的时候看看能不能打猎，到时候就能有热乎的肉汤喝了。在蓝洛洛画的大饼下，吴佩瑜几个人借着袖子的掩护，一块小块的掰着馒头往嘴里送。吴太傅老两口舍不得自己吃馒头，悄悄将馒头掰成小块喂几个孩子，边喂边嘱咐孩子们不能说出去。这边偷偷摸摸的吃馒头，蓝家那边又开始闹了起来。这不是人吃的东西，我不要吃，我要吃肉。蓝旭一把将他娘手里的饼子拍掉。赵贵之下得赶紧将地上的饼子捡了起来，用手捂着蓝旭的嘴，乖儿子，快别喊了，小心又挨鞭子。蓝旭怕挨鞭子，又不甘心吃硬饼子，张口狠狠咬在他娘的手上，疼得赵贵之眼泪都出来了。不给我吃肉，我就咬你！你们都快去给我找肉吃！赵贵之虎口之处一圈渗着血的牙印，听了蓝旭的话，都忘了手上的疼。他满脸不可思议地看着蓝旭，这就是他天天宠得跟眼珠子一样的儿子。他最宠爱的儿子，竟然因为要吃肉而咬他。原本他儿子温顺乖巧，现在这个样子都是蓝洛洛那个贱人害的。要不是他，蓝家也不会被流放。赵贵之将过错全推到蓝洛洛头上，目光阴沉地盯着蓝洛洛的方向。第29章匆匆又潦草的结束了。不少人都望着手里硬邦邦的饼子，唉声叹气，这样的东西真是难以想象是给人吃的。不过没人敢说出来，只敢小范围的嘀嘀咕咕。蓝玉儿拿着饼子，不知道从哪里下口，这么恶心的东西怎么能入口？蓝仙儿咬了一小口便吐了出来，嘴里还不住的干呕。娘，这个太难吃了，这是什么味道？娘，就没办法了吗？这硬饼子太割嗓子了，儿子的嗓子估计都要流血了。照这么下去的话，不出2日咱们就得被折磨死。蓝永峰望着不远处的蓝洛洛一大家人，咬牙切齿地说，都怪这个贱人，要不是他，咱们一家也不会沦落至此。本公子一定要杀了这个小贱人。胡氏摸着自己红肿的脸，他也想弄死蓝洛洛，可是想到蓝洛洛打人的狠劲，还有官差的警告，连忙安抚儿子，凤儿再忍耐一些，娘想办法，晚上一定让你吃上一口好的。别忘了官差刚刚说过什么。蓝永峰可不想被鞭子抽，但是他也不想吃那么难吃的饼子，直接将饼子扔给了胡氏，赌气坐在一边。胡氏看看几个儿女，再看看手里的硬饼子，目光落在了蓝子浩的几个小妾身上。韩老太直接被扔到地上，因为腿脚不能动，只能任由毒辣辣的太阳晒着，嘴唇一张一和呜呜含糊不清的喊着什么。蓝子浩看着手里的饼子，再想到自己走路都难，还要背人的酸爽，再看向韩老太的目光有了一丝阴狠。娘，不要怪儿子，要怪就怪你现在是个摊子累赘，怪蓝洛洛那个贱人。娘，你若是能变成厉鬼，一定要去找蓝洛洛索命。韩老太惊恐地睁大双眼，眼睁睁看着自己疼爱的二儿子将一块又一块的碎饼子塞进他的嘴里，饼子卡在食道里，噎得韩老太登时喘不上气，一只手摸着脖子，一只手挣扎着想要去拽蓝泽浩。娘，你就安心的去吧，别再拖累我们了。蓝泽浩挡在韩老太身前，背对着蓝家人，让人看不到他在做什么，不知道的还以为他在给娘喂饭。听着儿子那狠心无情的话，韩老太眼角流下2行泪，渐渐没了声息。娘，您怎么了？您不要吓儿子啊！水，谁有水啊？快来救救我娘！蓝泽浩抱着韩老太的头，歇斯底里的哭喊着。蓝家人也围了过去，嘴里喊着：怎么了？这是刚刚不是还好好的吗？胡氏眼珠子一转就明白了，立马悲切的喊了起来：娘啊，您这是被硬饼子噎死了呀！官爷快来看看啊，我娘她不行了呀！光头李和孙胜抄着鞭子就赶了过来，喊什么喊？没见老子正在休息呢吗？是不是想挨鞭子了？官爷，您快看看我娘，怕是被饼子噎住不行了。蓝泽浩哭得眼泪鼻涕直流，活脱脱一个大孝子的模样。光头里看了孙胜一眼，孙胜过去将手探到韩老太鼻子下面，已经死了，你们就地挖个坑埋了吧。死了？我的娘啊，儿子不孝啊，
让您死了也没有棺材下葬。蓝泽浩趴在韩老太身上又开始哭起来，蓝家的其他人也开始哭哭啼啼，只是细看之下，大部分人的脸上并没有多少泪水和悲伤。蓝家大房和三房的人暗中都松了口气，以后可算是不用背着个人赶路了。蓝老头更是没有过来看上一眼，哭什么哭？流放路上死个把人很正常，赶紧挖坑将人埋了赶路。谁要是耽误了行程，鞭子伺候。光头里扫了蓝家人一眼，甩了一下鞭子便走了。流放的抵达日期和路上犯人死亡人数都是有规定的，延误了行程或者死的人多了，押送犯人的官差也会受到惩罚，所以官差才会不停地催促犯人们赶路。遇上死人的情况就是就地掩埋，只要死亡人数控制在允许的范围内，没人关心谁死了怎么死了，死上3、5个他们还能少管几个人。其他人谁也没想到，才走了半天的路就死人了。随即想到韩老太的情况，也就释然了，自己一个人走都已经很费力了，再背着一个人更是难上加难。蓝洛洛靠在大树下，没想到看到了他那渣爹弑母的一幕。他那渣爹可真是狠啊，亲娘都能下得去手，还有那痛哭的演技真是高，若不是知道人是他弄死的，他都要认为渣爹是真孝顺他娘呢。很快韩老太便被放进一个不足1米深的坟坑里，身上连个破席子都没有。3个儿子加孙子埋土的速度那是飞快，韩老太争强好胜的一生就这么匆匆又潦草的结束了。蓝洛洛才不关心蓝家人如何，就当看个热闹，不然漫长又无聊的流放路如何度过？回头便看到沈彻在用唇语对着不远处的大树说着什么。蓝洛洛望向大树，那人便以极快的速度飞走了，且没发出任何声响，只能心中感叹一句：大侠好功夫。这人不仅轻功高强，隐匿气息的本事也是一流。刚刚他光看蓝家的热闹了，竟然没发现这里多了一个人。注意到有官差过来，沈彻故意说道：媳妇儿，彻儿虽然腿不能动，但是彻儿听话。媳妇儿，你可不能抛下彻儿，彻儿不想死。小傻子，你可要看好你媳妇啊，免得哪天你媳妇儿给你戴绿帽子。走到这边的孙胜听到沈彻那傻乎乎的话，便出言逗他，却是用眼角的余光偷瞄蓝洛洛。这娘们太厉害，他暂时不敢轻举妄动。呀，彻儿知道了，是不是大哥有绿帽子？能不能让彻儿看看？彻儿还没见过绿帽子呢，是不是像绿毛乌龟那样的？若不是还要装傻子，沈彻真想一刀劈死这个王八蛋，竟敢觊觎他媳妇儿，等着也不用装的那天，弄死你丫的！你个傻子！孙胜黑着脸瞪了一眼沈彻，若不是蓝洛洛在旁边，他肯定用鞭子抽他。你是想留下和韩老太作伴，还是身上哪个零件痒痒需要修理？蓝洛洛笑着看向孙胜，孙胜就觉得这笑像是死神在向他招手，吓得他一个机灵，赶紧跑到光头里那里。蓝洛洛没去管那几个心怀不轨的官差，暂时他还不想脏了自己的手。第30章，什么？有了身孕？蓝洛洛蹲在沈彻身边给他检查腿，各种极品续骨药材用着，仙泉水喝着，再加上他那一手堪比一线的高超医术，沈彻的腿已经恢复的差不多了。不过为了不让人怀疑，腿上的夹板暂时还不能取下来。不过自己拄着拐杖赶路倒是可以考虑一下。现在这个情况，轮椅他也不好拿出来，马车更不行。为了减轻一下郑管家他们的负担，蓝洛洛决定给沈彻做2个拐杖先用着。正好身旁就是大树，蓝洛洛直接徒手掰断2根手臂粗1人长的树枝，然后拿着树枝朝洛腮男走去。你要做什么？我跟你说，殴打官差罪加一等，想逃更是不可能。没有录影和户籍，哪里都去不了。洛腮男看着蓝洛洛一手1根粗树枝，心里一突，该不会为了逃跑要大开杀戒吧？他觉得他必须也有义务友善的提醒一下。谁说我要逃了？打人更不可能，我蓝洛洛可是个柔弱又文明的人，我只是想借你的刀一用，砍一下上面的枝杈。蓝洛洛将手里的粗树枝扔到地上，给我家相公做一副拐杖用，或者不用拐杖也行。官爷能安排马车吗？用不着奢华高档，普通马车就行。洛腮男忍不住嘴角一抽，这女人不仅是长得美，想得更美。刀借你，想要马车也不是不行，总得过了京城的范围，只要你有足够的银子就行。毕竟他们只是流放的庶人，并不是犯人。况且买马车他们也能得到好处。蓝洛洛抬头，还以为这洛腮男会回他一句你是想屁吃呢吗？这么好说话，害得他准备对人的话都没有发挥的余地了。失算了，刚刚就应该去找那个大光头，只要光头说不行，他就能直接告诉他马王爷有几只眼。蓝洛洛拿着半米长的大刀，咔咔就是一顿削，2根看似光滑的拐杖便做好了。刀还你，谢了呀。蓝洛洛将刀直接扔给洛腮男。很快，在官兵的吆喝声中，流放队伍再次启程。沈彻拄着2根木棍跟在队伍里，门板也不能丢，郑管家父子2个轮流扛着。吴佩瑜一行人脚上都用了药，喝了仙泉水，经过休息，身体都恢复了不少。
下午赶路，除了晒到也没那么难熬。或许是被韩老太的死给惊吓到了，想着自己若是死后直接路边一埋一堆，连个破席子都没有，兰家的那些人暂时也不再作妖，强忍着身上的酸痛赶路。只是才走不过1刻钟，吴家队伍里一个小媳妇忽然晕倒了，怀里抱的孩子也摔在地上。孩子看着躺在地上的娘，哇哇哭。又怎么了？老子告诉你，少他娘的装死，只要不是死透了，爬也要给老子赶路。孙胜骑在马上，怒视着吴家人。官爷，我家娘子晕倒了，您看看能不能给找个大夫。吴文和抱着妻子孟彤哀求着。吴文和是吴太傅的3孙子，是大房吴彦景的2儿子，兄弟排行老3，同妻子孟彤生有一子，2岁的吴明宇。晕了就给老子掐人中弄醒，前不着村后不着店的，老子给你去哪里找大夫？孙胜不耐烦地说道。娘，我过去看看，您照顾好外祖母。蓝洛洛说着便朝着吴家人走去。对，洛洛会医术，有洛洛在，明宇他娘应该会没事的，娘您不用担心。吴佩瑜赶紧安抚身边的老娘。蓝洛洛直接扒开人群，蹲在孟彤身边。我略懂医术，你们都散开些，都聚到一起，不利于病人呼吸新鲜空气。听到蓝洛洛的话，吴家人立马四下散开，远远的看着。吴明宇拉着吴文和的衣袖，小声的抽噎着。爹爹，娘不会洗吧？不会，你娘不会丢下小雨的，小雨这么可爱懂事，你娘才舍不得你呢。吴文和耐心又温和的哄着儿子，只是他自己知道，此时他害怕的手心里都是汗，很怕妻子会丢下他们父子2人。蓝洛洛搭上孟彤的手腕，仔细听了片刻，然后又换另外一只手，才对众人说道：没什么大事，就是有了1个月的身孕，因为惊吓和劳累才晕倒的。哎，蓝洛洛心里忍不住叹了一口气。说实话，这孩子来的真不是时候，如今这种情况，对大人孩子来说都是受罪。不过这是人家夫妻之间的事，他一个外人也就是在心里想想，这个想法断然不会说出来的。什么？有了身孕？吴文和先是一喜，紧接着又担忧地看着孟彤，尤其孟彤此时脸色异常惨白，他在心里纠结着到底要不要这个孩子。此时孟彤也悠悠转醒，先是舔了一下干裂的嘴唇，才开口说道：我没事，就是突然头晕了一下，扶我起来，我还能走。他不想因为自己拖慢了家人，若是连累家人挨了鞭子，他会良心不安的。娘子，明宇我来背着你。吴文和顿了一下，表弟妹说你有了1个月的身孕，真的吗？太好了，明宇要有弟弟或者妹妹了。孟彤开心地用手摸上自己的小腹，那里有一个小生命，那是他和相公的孩子。娘子，吴文和欲言又止，看着妻子开心的样子，他不忍心说出自己的决定，他觉得以孟彤的性子肯定不会同意的。蓝洛洛确定人没事，就嘱咐了几句，转身去了前面。孙胜看着人醒了，又催促起来：走，都赶紧走，就你们这个慢慢悠悠的劲儿的，什么时候到？吴文和先将孟彤扶起来，又准备背儿子。小小的吴明宇却拒绝了：爹娘，小雨自己走。一家人互相搀扶着重新出发。吴老夫人崔氏喊大儿媳妇何倩云一起走，何倩云便是孟彤的婆婆。老大媳妇，明宇他娘这胎怀的不是时候啊。唉，崔氏重重叹了一口气。作为老人都讲究多子多福，哪个不想要儿孙满堂，不希望家里人丁兴旺？可是现在他们现在流放，第1天还没过去，都这么艰难了，后面更有许多磨难等着他们。他也实在不忍心孙媳妇因为这个尚未成型的胎儿而遭受什么罪。娘，媳妇知道该怎么做了，媳妇会尽力劝的。唉，何倩云也叹了口气，琢磨着该怎么和儿媳妇商量。第31章，就没见过哪个流放的人敢这么嚣张。流放队伍顶着大太阳赶路，古代的土路时不时就有些坑坑洼洼或者碎石块枯树枝。沈彻拄着2根木棍，深一脚浅一脚的蹦跶着赶路，看得护在一旁的郑管家一阵心惊肉跳，生怕一个不注意沈彻摔倒了。太阳高高的挂在头顶，晒得人感觉身上都能冒油，汗水不断的滴在地上，被风扬起的灰土也悉数落在了身上。从未受过这样的罪，不少人偷偷的小声啜泣，汗水泪水加上灰土，在脸上形成一条条泥印子。原本干净整洁的绣花鞋早已经脏得破得看不出原来的样子，身上的衣服轻轻一拍，呛得人能咳嗽。灰头土脸的流放队伍从烈日当空一直走到了夕阳西下，这让平日里没有什么运动量的人累得腿都要抬不起来了，喊累喊哭的哀嚎声不断。中午的那个硬饼子，很多人都嫌弃的没有吃，饿着肚子赶了大半天的路，现在肚子里是真的一点油水都没有了。蓝洛洛看着天色，思索着官差晚上会让他们在哪里过夜。他感觉官差势必要在第1天杀那些原本高高在上之人的锐气，不是住破庙，就是直接野外露宿，不管哪种对他来说都没什么问题，就当练踢了。果不其然，在一处山脚下靠近一条小河的地方，光头里大着嗓子喊了一声：就地休整，
今晚在这里过夜。光头里的一席话令流放队伍一阵哗然。什么？在这里过夜？连个屋子都没有，怎么睡觉？荒郊野外的，还靠着大山，半夜会不会有野兽吃人？我不要在这里过夜，太可怕了。在大部分人开始哭天喊地埋怨的时候，蓝洛洛快速观察了一下地形，在别人还没反应过来的时候，抢先占了一块平整地势高又背靠一块凹进去大石的地方。地方大小刚好能容纳他们康王府的9个人。蓝洛洛对这个地方十分满意，既能看到星星，还能遮风避雨。吵什么吵？还当自己是王公贵族千金小姐呢？还需要老子提醒你们吗？你们现在都是流放的犯人，在哪里过夜老子说了算，再敢哭闹，老子不介意杀1-2个人，让你们长长见识。光头里唰的一下将自己的佩刀拔了出来，一刀插在地上，孙胜也跟着甩了一下鞭子。刚刚还在吵闹的那些人全都哑了声，吓得缩在一旁，再也不敢逼逼叨叨说什么。直到看到蓝洛洛将沈彻安顿在一个看着像山洞的地方，才明白过来，想要睡得好是需要抢占好地方的。他们又晚了一步。吴佩瑜带着沈婉静和几个下人已经开始四处捡干草枯树枝了，虽然地上看着比较干燥，但是还是要多铺一些干草的。蓝洛洛安顿好沈彻，嘱咐郑管家在旁边照顾着。他抬头望着大山，脸上露出一个灿烂的笑容。大山里的小宝贝们，他要进山了。烤的炖的，放辣椒放孜然。娘，你们在这里好好休息，我去问问官兵能不能上山打猎。洛洛，你会打猎吗？还是别去了，天都要黑了，进山太危险了，万一遇到大的野兽可怎么好？再说那些官兵能同意吗？吴佩瑜开口劝阻蓝洛洛，觉得这事不可行。娘不问问怎么知道行不行呢？能行的话，我就在外围看看能不能打只野鸡或者兔子。一旁的冯嬷嬷欲言又止，想说小姐你连杀鸡都不敢，怎么能打猎？不过想到蓝洛洛这几天的所作所为，便没开口。小姐就是有什么她不知道的本事，既然自己帮不上忙，那就不能拖后腿。蓝洛洛直接去找络腮男，胡子大哥，这山上想必有不少野物，你们要去山上打猎吗？能不能带上我？络腮男，他看着就是那么好说话的人吗？怎么每次都来找他？钱康王妃，你是在说笑吗？让你上山你跑了怎么办？你以为力气大会打架就能打猎吗？瞄准你会吗？光头里正好过来找络腮男商量去打猎的事，听到蓝洛洛的话，想也不想直接拒绝了。蓝洛洛瞥了光头里一眼，捡起地上的一块石子，朝着天上飞的一只鸟射了过去，啪嗒，鸟中了石子掉了下来。可以去吗？姑奶奶要是想跑，还用跟着走一天吗？你们到底去不去？不去，姑奶奶自己一个人上山了。虽然我们是流放，但是圣旨上可是说了是庶人。光头里深吸一口气，他就没见过哪个流放的人敢这么嚣张。嚣张就算了，还是个外表看着柔弱的女人，一双手紧了又紧，她貌似好像应该是打不过。行，你跟着一起去吧，不过打到的猎物必须要分一部分给我们。成交。蓝洛洛十分干脆的答应，也不能将人一下得罪的狠了。这才刚开始，游戏要慢慢玩才好。光头里嘴上妥协了，心里期盼着赶紧出京城的范围，这样主子安排的那些人应该就可以动手了。只要这娘们被收拾了，他就不用受这窝囊气了。想归想，光头里还是点了几个人去山上打猎，4-5个官差当中混着一个蓝洛洛，几男一女，不由让人浮想联翩。蓝家人看着蓝洛洛跟在官兵后面也去了山上，果真直接就往歪处想了。切，不要脸的狐妹子，天还没黑呢，就这么明目张胆的勾引男人。呸！胡氏狠狠地在地上吐了一口，同时眼睛看向了蓝子浩的那几个小妾，在伯府养尊处优这么多年，也是时候为他这个主母和他的嫡子嫡女们做出点贡献了。中午的那个硬饼子说什么也不能再吃了，否则就算儿子不闹他也是受不了的。娘，蓝洛洛那个贱人都能勾引官差，您看爹的那些个小妾是不是？蓝月儿凑到胡氏耳边嘀咕。不愧是母女，恶毒的想法真是不谋而合。胡氏点头，娘一定不会再让你们吃那些猪食一样的东西。去将张姨娘喊过来。几个小妾，哪怕一人伺候那些官差1个月，几个月的时间怎么也能到了。胡氏心里盘算着。很快上山打猎的那些人便回来了，那些人手里的东西一下子吸引了所有人目光，尤其是蓝洛洛。第32章，为何不给这个孩子一个机会？蓝洛洛可以说是满载而归，就见他左手抓着4只兔子，右手挂着5只野鸡，这些可都是肉啊！看的那些同行的人眼睛都直了。不止蓝洛洛收获多，那几个官兵打了不少野味，一个个的高兴的跟过年一样。官差上山前以为能打到3-2只就很好了，毕竟以前他们上山时从没超过5只猎物，况且现在还是半干旱的状态，外围的小动物比以前更少。乃成想这一次收获颇丰，尤其是那钱康王妃，就用手里的小石子一打一个准。若不是亲眼所见，
他们是万万不敢相信的。这女人应该比他们这些官差加起来都厉害。蓝洛洛，若不是姐利用神识将小动物驱赶过来，你们能有肉吃？哇，嫂子，没想到你真的会打猎，还一下打了这么多，厉害二字现在都配不上你了。沈婉静也顾不得腿脚酸痛了，直接跑到蓝洛洛身边。嫂子，这些很重吧？婉静来拿。沈婉静伸手想将兔子拿过来，她觉得兔子可爱，吃起来肯定香。这些给你们。蓝洛洛当着所有人的面将2只兔子、3只野鸡交给了官差，9只猎物分给官差5只，他觉得不少了。负责做饭的小六子笑得眼睛都眯成了一条缝，哈哈，这么多肉，晚上可以好好吃一顿了。六子，这些晚上全做了。光头里豪气的大手一挥，蓝洛洛拿着2只兔子、2只野鸡回到了休息的地方，将东西交给吴管家他们去处理。小河边，吴家的几个男人正在那里捞鱼，他们没有能上山打猎的本事，便试试能不能捞2条鱼上来。吴家选的位置挨着蓝洛洛他们，此时吴老妇人同何倩云正在给孟彤做思想工作。文和媳妇儿，本来这怀孕生子是件高兴的事情，可是咱们现在流放，娘希望你多考虑一下自己的身体，你们还年轻，孩子以后再要也不晚。何倩云感觉自己说不下去了，当婆婆的劝儿媳妇不要肚子里的孩子，作为当娘的她也是不忍，觉得自己好残忍。娘子，你就听娘的吧，这孩子咱们暂时先不要，等到了地方养好了身子，咱们再生几个都成。娘，相公你们不用再说了，媳妇知道你们是为我好，可是孩子在我肚子里，怎么舍得不要他？孟彤摸着自己的肚子，周身散发着母爱的光辉。娘，落胎也一样伤身子，既然都伤身子，为何不给这个孩子一个机会？媳妇会好好注意身子，不会让那些不好的情况发生。娘，求您了，就留下这个孩子吧。孟彤眼泪巴巴地瞅着婆婆，何倩云心虚地低下头，不敢看媳妇的眼睛。相公，你就真的想放弃咱们的孩子？吴文和一个7尺高的男儿，此时蹲坐在地上抱着自己头。没想到曾经的状元郎也有如此无能的时候。良久，他才抬起头，娘，既然童儿想留下这个孩子，那就留下吧。儿子这里还藏了一些银子，等官差采购物资的时候，看看能不能买辆板车，到时候让童儿坐着板车，应该能好过一些。蓝洛洛过来时，正好听到他们说要留下孩子，既然这样，他便帮他们一把。毕竟吴府也是受康王府的连累，孩子更是无辜的。舅母，表哥，我来给表嫂把脉。一看是蓝洛洛，何倩云立马笑了起来，麻烦你了，洛洛，以后大舅母就喊你洛洛吧。看着蓝洛洛仔细的给孟彤把脉，何倩云心思微动，她也舍不得那个孩子。见蓝洛洛收回了手，何倩云有些难为情的说道，洛洛啊，以后能不能麻烦你每天给你表嫂把脉，大舅母不会让你白忙活的。你有什么要做的事情，尽管让我们来做，现在我们也没有什么能拿出手的，只能多帮你做些事情。舅母这样说，那洛洛就答应了，到时候有事洛洛便喊表哥去做了。原本蓝洛洛也是打算每日帮孟彤看一下的，只是没想到大舅母主动说以后帮他干活来还，看来他的决定没有错，大舅一家还是不错的，值得他帮。至于二舅一家，他再观察一下再说，应该也不会让他失望的。刚刚这样想，就见吴家的另外几个表哥兴高采烈的抓着几条鱼回来了。祖父祖母，爹娘，我们真的抓到鱼了，给了官差2条，还剩下2条。大伯母，这鱼给堂嫂补身子，堂嫂有孕，应该多补补。吴家2房的小儿子吴文琪将手里的鱼递给何倩云，这吴文琪也是个好的。蓝洛洛心里想着，娘，我去找官差借个锅，晚上咱们炖鱼汤喝。吴文和朝着官差那边走去，人多鱼少，炖一锅汤，大家都能喝几口。看在吴家人孝敬了几条鱼的份上，官差很是大方地借了一个铁锅给他。若是没有孝敬，那是要收银子的。郑管家几个人已经将野鸡和野兔处理好了，蓝洛洛打算烤一半炖一半，这样有干的有稀的才能吃得舒服。蓝洛洛和吴家这边都起火开始做饭，而蓝家那些人却是都懒懒的或坐或躺在休息，要不就是盯着他们这边吞咽口水。这一天都要走死他们了，就算是捡枯草干柴，也要先休息够了再说。娘，我想吃肉。蓝家3房的蓝旭使劲咽了一下口水，急什么？那不是还没做好吗？等做好了才能吃。孙桂枝对儿子说道，心里盘算着想个什么法子能让儿子吃上肉。蓝洛洛看着火候差不多，趁着没人注意，偷偷往烤鸡烤兔子上面撒了一些孜然。滋滋冒油的烤肉与孜然一碰撞，香味瞬间就激发了出来。香？什么味道这么香？光头里狠狠地吸了一下鼻子，然后发现香味是从蓝洛洛那里传来的。六子，同样是烤鸡，怎么你烤的没有人家的香？光头里嫌弃地看了一眼小六子的烤鸡，都快要烤糊了。嘿嘿，头儿，咱老爷们吃饭哪有那么讲究，做熟了能吃就行。小六子将烤鸡拿到跟前闻了闻，确实不如人家的香。小六子挠挠头，
到底是哪里出了差错？不止官兵们深吸气，流放的那些也饿狼一般盯着蓝洛洛的方向。第33章，他可以吃饭吃药，但是不能吃亏。很快，蓝洛洛的野鸡和野兔就烤好了，炖的鸡汤也咕咚咕咚的在铁锅内翻滚。官差就借了2个碗给他们，喝汤就得要轮流着来。官差那里也是炖了一大锅的野鸡和野兔，鱼则做成了汤，只是他们做出来的味道远远不如蓝洛洛这边做的。至于那些流放的人，吃的依然是硬饼子。开饭了，赶紧的排队过来领晚饭，就给1刻钟的时间，晚了就没有了。负责给犯人发饭的官差大声的喊着，心里想着哪个还敢闹事，耽误他吃肉喝汤，就大鞭子抽死他。官爷，晚上吃啥？问话的是蓝家老三蓝泽真，他嘴里问着话，眼睛瞟向不远处的那群官差。那么一大锅的炖野鸡和野兔，会不会分给他们一点？呲溜，蓝泽真擦了一下嘴角流下的口水。看什么看？这里才是你们吃的。官差指着一大筐的野菜饼子，不耐烦地说道：“官爷，这饼子太难吃了，商量一下能不能换成别的？”闻着肉香味，蓝泽真又咽了一下口水。想什么呢？就是这些饼子，爱吃不吃，还当自己是那个高高在上、随心所欲的公子呢？这饼子你要不要？不要赶紧滚！官差已经上手去摸腰里缠着的鞭子了。要！蓝泽真赶紧伸手拿了自己的那个饼子离开。一大筐野菜饼子很快领完，官差骂骂咧咧的搬着筐子去吃饭。蓝洛洛那边烤的野鸡和野兔也可以吃了，炖的鸡汤也咕咚咕咚的在锅里翻滚着。吴家那边也开始分着喝鱼汤，将野菜饼子泡在鱼汤里也不是那么难吃了。怀有身孕的孟童分得了一大碗汤，里面还有一大块鱼肉。吴家人都看着他，因为官差就借了1个碗，只能一个吃了下一个再吃。祖父祖母你们都没吃呢，孙媳妇如何能第一个吃？这不合理数。孟童看着眼前的一碗汤，却不敢第一个吃。文和媳妇儿，你有身孕，目前是咱们家需要重点照顾的人，这碗鱼汤你得喝了，不为你自己，也要为肚里的孩子着想。万一你身子不好，那孩子如何能保得住？吴老夫人拍着孙媳妇的手一阵规劝，其他人也是一同劝着孟童先吃。孟童想着肚里的孩子，忍着泪端着碗开始喝汤。蓝洛洛很喜欢吴家这样团结和睦的家庭，见孟童开始喝汤，他也准备开饭了。不远处的蓝旭不依不饶地拍打着赵桂枝：“娘，你说了晚上让我吃上肉的，这个饼子我不吃，我要吃肉。”蓝家的其他孩子也在哭闹，之前只闻着味道就已经馋得不行了，现在人家都要吃到嘴里了，他们怎么还能咽下那难吃的饼子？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此时那些官差正在大吃大喝，一时间懒得搭理那些人，只要不是想着逃跑或者聚众斗殴，其他的小事暂时不值一提。赵桂枝目光阴沉地看着蓝洛洛的方向，很想直接过去抢，可是他知道自己打不过蓝洛洛，还是得想别的法子。赵桂枝直接将蓝泽真的一个小妾拽了起来：“走，跟我去那边。”那小妾自然知道去那边的意思是什么，挣扎着想要摆脱赵桂枝的控制，扭头去看蓝泽真，却见蓝泽真故意闭着眼睛装睡觉。小妾知道他这是被蓝泽真放弃了，成了他们换取物资的一颗棋子。赵桂枝发了狠地拽着小妾的头发往官差那边走去，不一会就端着一碗鸡肉回来了。而那个小妾被光头里带着去了稍远处的小树林，只这一碗肉怎么够分？也就蓝泽真和蓝旭的份。见蓝旭吃上了肉，另外一个同他年纪差不多的男孩哭得更厉害了：“祖母，我也要吃肉，那肉闻着好香啊，我要吃他们的肉。”那孩子指着蓝洛洛他们那边，这是蓝家的另外一只蓝老头兄弟家的孙子，叫蓝翔，被叫祖母的是韩老婆子的妯娌王老婆子。王老婆子的三角眼往下一耷拉，更显得一副尖酸刻薄相。走，祖母带你去吃肉。祖母就不信了，祖母亲自开口，要他还能不给？老太太早就想教训一下蓝洛洛了，便仗着自己长辈的身份，带着孙子去找不痛快了。她可不像韩氏那么无能，被一个丫头骗子气得能中风偏瘫，导致最后丢了性命。那个谁，洛洛是吧？我是你二祖母，你想堂弟想吃肉了，快点给二祖母和堂弟盛一碗来。王老婆子一来就摆出一副长辈范，趾高气扬的开始吩咐蓝洛洛。蓝翔也不甘的叫嚣着：“祖母说了，女娃都是赔钱货，孙子才是家里的顶梁柱。喂，你快点给我盛一碗肉！”蓝洛洛都要气笑了，这他妈的哪里来的二货？这俩人他都不认识好不好？开口就命令他，拽得跟258万似的。难不成是他平日里表现得太过温柔娇弱了，让那些人产生了他很好欺负的错觉？还是说他今日打胡氏母女他们没看到，便觉得他是一个软柿子？蓝洛洛放下手里的碗，顺手将吃剩的鸡骨头放在地上，顺带又擦了一下嘴角：“这位老人家，请问你谁啊？”王老太不高兴了，丧着一张驴脸：“你这女娃耳朵聋了不成？都说了我是你二祖母，真是没有教养，怪不得大房一家都是嫌弃你是乡下来的。”
老太太还想再发挥一下她平日里教训人的雄姿，哪知她那宝贝孙子已经馋得等不及了，一双小脏爪子朝着锅里的肉抓去。蓝洛洛一个箭步冲过去，抓住那双脏爪子往后一推，他还没吃饱呢，怎么能让那狗爪子沾污了锅里的菜？蓝翔倒在地上开始哭闹起来，祖母，这个赔钱货竟然推我，祖母你去打他，狠狠地打，打得他要跪下来求本少爷。一见最疼爱的孙子被人推倒在地，王老婆子不干了，指着蓝洛洛破口大骂，你个不知好歹的贱蹄子，你个扫把星，我们蓝家被流放都是被你害的，要你一碗肉那是应该的。蓝洛洛琢磨着，他要是打了老人和孩子，是不是会理亏？但是不找个人打一顿，他今晚必定会睡不着觉。他可以吃饭吃药，但是不能吃亏。娘，郑叔你们将锅看好了，我去就回。蓝洛洛说完就奔着蓝家休息的地方去了。第34章，凭什么他们有肉吃？蓝家那边自然也在关注着王老太那边，都想着若是他能要出来，以后是不是他们也能开口了。就在蓝家众人各怀心思的时候，就见蓝洛洛满脸带笑的朝着他们过来了。那老太婆的儿子是哪个？孙子都能吃肉，怎么能少了儿子？蓝洛洛抱手环胸环视了一圈。王老太一共生了5个儿子，所以平日里总是摆出一副我拽我最牛的架势。此时他5个儿子一听他们也能有机会吃肉，一下子齐刷刷的窜到蓝洛洛面前，脚不疼腿不酸，身上都有劲了。这就对了嘛，我们兄弟不是你堂伯就是你堂叔，你一个小辈怎么能吃肉忘了长辈呢？怎么说都是一家人，看在大侄女亲自过来请的份上，咱们就勉为其难的去吧。要说还是大侄女够意思，连自己亲爹都没请呢，专门先来请我们这些个堂伯堂叔。此浩老弟可不能怪大侄女先请了我们兄弟啊。兄弟几个似笑非笑的看着蓝泽浩，心里一阵鄙视，还亲爹呢，这弟还不如他们呢。说完了，只要你们是那老太婆的儿子就行，这就请你们吃肉。蓝洛洛话落就气场全开，冲着离得最近的那个就开打，直接一脚踹到那人肚子上，就这么想吃肉，那就成全你们。男子被踹得一下子倒在地上，正要破口大骂，就见他的那几个兄弟接二连三的被踹倒在地上。蓝家人没想到蓝洛洛这么猛，那人踹得那么大劲，看着就疼。此时他们十分庆幸王老婆子做个这个出头鸟，不然挨打的就是他们了。5个男子的媳妇儿都要吓死了，踌躇着到底要不要上前，毕竟他们的身子骨更不经打。想到这都是王老婆子惹出来的，一个个更不想去管了。5个大男人疼得蜷缩在地上，破口大骂，你个贱人，竟然敢殴打长辈，反了反了！剩下的话还没骂完，就被蓝洛洛一拳头砸在脸上。你骂一句，我便打你一拳，看是你嘴硬还是我拳头硬。男子被打得脸歪向一边，嘴角流出了血，2颗带血的牙被打得从嘴里飞了出来。老子跟你拼了！蓝洛洛又是一拳打在男子的另一边脸上。原本还沾沾自喜的王老婆子一看自己的5个儿子都被打了，立马迈着小脚向蓝洛洛冲了过来。你个贱蹄子，敢打我儿子！蓝洛洛扬眉一笑，抓起另外一个人就是一拳。老太婆继续骂，你骂一句，你儿子便被打一下，反正你这么多儿子，应该足够能供你继续骂的，儿子不够还可以打孙子。王老婆子自沐欲裂，手里的拐扬起就要去打蓝洛洛。你敢！蓝洛洛不躲不闪，拽着人挡在身前。王老婆子的拐杖一下落到儿子身上，被打的人还没来得及嚎叫，就又迎接了蓝洛洛的一拳。老太婆继续打呀，我保证无论你打多少下，都悉数落到你儿子们身上。别以为我不打老人和孩子就拿你没办法。蓝洛洛丢下手里的人，抬脚踩上另外一个，老的不当人，那就用儿子来还，不信你就接着骂。少在本姑娘面前冲长辈，本姑娘狠起来连那渣男都敢揍，更何况你们这还隔着一层地。突然被点到名的蓝泽浩吓得后退一步，这死丫头是真的能揍他这个亲爹的。不止蓝泽浩，蓝家的其他人都自动往后退了一些。蓝洛洛太狠太厉害了，打5个大男人就跟欺负小鸡子似的。蓝洛洛脚下一个用力，啊呀的惨叫声从男子嘴里发出，娘啊娘，您可别再骂了，儿子都要被打死了。其他几个儿子嘴里也开始哀嚎，求王老婆子别再搞事情了。眼见着自己儿子被打得毫无还手之力，自己拿捏不了这臭丫头，王老婆子往地上一坐，就开始哭喊起来。还有没王法呀？做小辈的竟然爬到长辈头上作威作福！官爷啊，你们快将这个狠婆娘抓走打鞭子！然后又冲着几个儿媳妇骂道，你们几个都是死人吗？没看到自己男人被人打吗？居然都不上前帮忙，回头就休了你们几个丧门星！5个儿媳妇低着头，谁也不去看王老婆子，任由她在那里骂大街，反正都已经这样了，再丢人还能怎么着？这边的动静早就惊动了官兵，几个人打架而已，还是大男人被玩虐的那种，女罗插在打人的兴头上，他们不敢去打扰。直到吃完最后一口肉，光头里才提着裤子带着几个人才过来。闹什么闹？想挨鞭子了吗？王婆子一看来了救星，
哭得更加来劲了。官爷，你们可要为我们做主，这小蹄子私自吃肉不说，还殴打长辈，这样的人就应该打死他。说着就用满是鼻涕眼泪的脏手去抓光头里的裤腿。光头里嫌弃的往旁边跨了2步，哭哭哭，给老子闭嘴！别以为仗着自己岁数大，老子不敢抽你，老子的鞭子可不管老人还是孩子，照抽不误。光头里凶狠地看着王老婆子，娘得在他办事的时候闹事，害得他都没尽兴。王老婆子依旧不依不饶，指着蓝洛洛恶狠狠地说道：官爷，打人的可是他，你不能看他长得狐妹子样就偏帮他，凭什么他就能有肉吃？光头里眼睛一眯，手里的鞭子朝着王老太抽去。凭什么？就凭人家能上山打猎，就凭他能给老子5只野鸡野兔。山就在这里，你们有本事也去山上打猎啊！只要你们能打到猎物，给了官兵孝敬，剩下的随便你们怎么吃。光头里暂时认清了形势，就蓝洛洛那身手，他们谁都打不过。他是傻了才去硬碰硬将自己送上门讨打。识时务者为俊杰，他惹不起躲得起，更何况今日还吃了蓝洛洛的野味，拿人的手软吃人的嘴短。王老婆子被抽得嗷的一声惨叫，在地上打了个滚儿，紧接着又一鞭子落了下来。官爷饶命啊，老婆子不敢了，再也不敢了。王老婆子疼得身上直冒汗，嘴里不住求饶。谁也没想到蓝洛洛打了人安然无事，反而对方被打了一顿，一时间都缩在一旁安静地啃着手里的饼子。就见这时胡适推搡着一个女子凑了上来。第35章，他真是甘拜下风。胡适将同行的女子推到官兵面前，舔着一张脸讨好的笑道：官爷消消气，我家这妹子自愿去服侍官爷们。胡适将人往前推了一把，人正好撞到光头里的怀里，光头里趁势将人一把搂住。官爷，我们这一家老小也没有上山打猎的本事，也没有银子能孝敬官爷，只要官爷不嫌弃我家这几个妹子，随便使唤。胡适用手指着蓝泽浩的那些个小妾，是时候展现小妾价值的时候了。蓝泽浩更加恬不知耻地说道：官爷别看他们现在都是妇人了，妇人才懂得调节情趣儿，能将官爷伺候的舒服，往后只希望在吃的方面能照顾些。光头里拿着鞭子敲了一下蓝泽浩的肩膀，不错，是个会办事的。放心吧，爷以后不会亏待你们的。眼见着二房能从官差那里得到好处了，大房的马月梅也不甘示弱。欺负人吗？不是，谁的院里还没几个小妾呢？他们大房的小妾不比二房少，小妾不行还能让庶女们顶上。于是乎，蓝家3房又给吃瓜群众打开了一扇新世界的大门，争抢着将自家爷们的小妾往官差那里送。就连蓝老头也不例外，将一个看着年岁小有点姿色的老妾推了出去。众小妾从不知道他们原来还有这么重要的时候。蓝洛洛真想给他们竖个大拇指，蓝家竟能屈能伸到这个地步，原来的大家夫人一下子就身份转换成青楼老鸨，他真是甘拜下风，无语加恶心。官差们一人搂着一个回到休息的地方，没想到处理一桩个人纠纷还能给他们带来这么大的福利，惊喜来得太快了。蓝洛洛又警告了一番蓝家众人，最后再说一遍，以后不要到我面前蹦跶，不然姑奶奶直接弄死扔山里。更不要再仗着身份辈分冲大，想这么做之前想想家里的后辈们是不是抗揍。说完便留给蓝家人一个极其潇洒又嚣张的背影，气得王婆子是差点咬碎嘴里所剩不多的大黄牙。看到蓝洛洛回来，沈彻立马拄着拐杖迎了上去：媳妇儿，你还没吃饱吧？彻儿还给你留了汤，我们都按你说的好好的看着那2个坏人，没给他们机会做坏事。沈婉静现在是真的爱死这个嫂嫂了，刚刚暴揍那5个人简直是太解气了。嫂嫂，手疼吗？婉静给你揉揉。吴佩瑜和吴家那些人同样是震惊加佩服，决定了以后坚决要抱紧蓝洛洛这个大腿。吴家的男人们都沉默了，觉得这事若是换到自己身上，他们肯定都保不住那些吃的。以前只一心读圣贤书，看不上粗鄙的功夫，看来以后要改了，他们也需要学些功夫傍身了。表嫂，以后你能教我们功夫吗？吴老爷子最小的孙子吴文江直接问了出来。可以，只要你们能吃得了苦就行。不过你们已经错过了最佳练武时期，学几招防身的功夫还是可以的。一听说可以，吴家人的眼睛都亮了。行了，大家都散了吧，想学功夫以后再说。彻儿媳妇又是打猎又是被欺负的，还没好好休息一会儿呢。吴老夫人直接将儿孙们都带到自家休息的地方。蓝洛洛将那一碗鸡汤喝了后，开始整理休息的地方，边整理心里边骂皇帝老。空间里明明有大量物资，现在却不能拿出来，真他娘的憋屈。等官兵补给是时候，他一定要跟着去，把缺的东西都置办齐了。一转头看到吴老爷子正在给家里的大小孩子普及艰苦奋斗、自立自强的人生教育。咱们吴家虽被流放，以后世代都是罪人，不能科考为官，但是咱们绝不能这么认输。人生不只有读书做官这条出路，咱们以后还可以种地，可以经商，不会就去学，一天学不会就天天学，总有能学会的一天。
你们若想学武，就不能怕苦怕累。你们几个大了就算了，从瑞儿他们这一辈就要文武都要学起来。生活落魄了，但是精神不能落魄，越是艰难，越是要迎难而上。总有一天，咱们吴家人也可以在读书之外的地方发光发热，大放异彩。曾祖父，瑞儿懂了，就好比今晚咱们露天而睡，往坏了想，就是荒郊野外怎么能睡觉？往好了想是，小家伙歪着头思索，看到满天繁星，眼睛一亮。往好了想，就是咱们抬头能看到星星，还能锻炼瑞儿的意志。才4岁的孩子能想到这么多，吴老爷子很是欣慰，将小家伙拉到身边坐着，一下一下摸着头。瑞儿说的对，咱们就得苦中作乐，天为被，地为席，星辰作伴。露宿荒野看似狼狈落魄，实则这也是我们人生一次难能可贵的经历。吴老爷子老怀安慰，只要孩子们的精神不垮，吴家总有能再起来的一天。说句不好听的话，狗皇帝哪天升天了，换了新皇帝后，没准吴家又能重新回京。蓝洛洛听了这一番话，心里真是佩服得五体投地，这老爷子格局真是大。天地孤影任我行，天为被，地为席，山河作枕。瞧瞧人家这思想境界，再看看蓝家的所作所为，这人和人的差距怎么就这么大呢？幸运自己早一步和蓝家断了亲，而且自己并不是真正的原主，不然真是能膈应死。沈彻同样一番触动，外祖一家都是被他连累的，若是以后能事成，他定不会亏待了外祖家。蓝洛洛添了一把柴在他们的火堆上，顺便给他们和吴家休息的地方设了一个只防鼠虫蛇蚁的结界，便安静地躺着茅草上。为了预防野兽和有人逃跑，官兵们分了2班负责守夜。今天一天都累惨了，还以为露宿野外会睡不着的人，很快呼吸平稳，渐渐入睡，更有不少呼噜声响了起来。蓝洛洛意识进入空间，千亩良田里种的都是各种极品药材，山里更是有数不清的各种飞禽走兽。蓝洛洛手一挥，那些极品药材尽数化成粉末，飘散在空间里。灵气暴涨到充盈状态，蓝洛洛再次种植了另一批极品药材，只不过这次留了一半的田地种植农作物，玉米、红薯、土豆。作为蛮荒的大西北，肯定需要这些。月黑风高夜，杀人放火时，等到夜深人静的时候，蓝洛洛出了空间，是时候去京城砸场子了。第36章，二皇子与朱场景再现。蓝洛洛确定身边的人都睡着了，便悄摸摸利用神识瞬移到了京城。他们都被抄家流放了，让仇人破产一点也不过分。他要搞事情。蓝洛洛先去了皇帝的司库，饶是见惯了大场面的蓝洛洛，进入司库那一瞬间也不由叹一声，皇帝真有钱。几十颗成人拳头大小的夜明珠镶嵌在墙上，照的库房内亮如白昼，里面几百个箱子整齐地摆放着。蓝洛洛一挥手，全部打开，刹那间各种金银珠宝发出的耀眼光芒交织碰撞在一起，金光四起，太闪亮了。蓝洛洛都不禁用手挡了一下眼睛。收，一件不能给狗皇帝留。还有皇帝的寝宫、御书房，好东西也有不少。同样的桌椅板凳，名画绿植，就连柱子上裹的那一层金箔都给揭了下来。紧接着就是各个后宫，蓝洛洛所到之处，如同12级龙卷风过境，风力所及范围内无一幸免。做贼做爽了的蓝洛洛，一个没把持住，将国库也给搬空了。原本他是不打算动国库的，哪知动作比思想快得多，一个手抖，国库里的所有财物也进到自己口袋里了。本着东西到了自己口袋就绝不能往外掏的原则，蓝洛洛干脆一不做二不休，那就彻底搬空皇宫。既然狗皇帝这么爱抄别人的家，那就也让他尝尝被抄家的滋味。大家一起毁灭吧。只是相比较皇帝的司库，国库里的财物就有点不够看了，明显就是国库空虚。堂堂一个国库的财物，还不如皇后的司库有看头。怪不得大许朝连年天灾人祸不断，老百姓辛苦劳作一年，却还是苦哈哈。哼，原来源头在这里。干了一番大事的蓝洛洛临走，又在金銮殿上留下一行墨宝，字是被他用神识打在墙壁上的，字体苍劲有力，入墙足有2寸厚，谅谁也想不到这是出自一个女子之手。老子搞破产了，接着就是儿子了。二皇子府，蓝洛洛神识一扫，大小库房、王妃侧妃的司库、厨房、地窖、下人房全都搜刮干净，瓦片、房梁、砖头、大小门板、马厩里的马匹、车厢全都进了蓝洛洛的空间。府中养的那些名贵花草，鱼塘里养的锦鲤，水面上飘着的荷叶都没放过，都薅进了空间。原本富丽堂皇的府邸，此时变成了一块地皮，再也找不到一砖一瓦、一针一线，就是连个遮羞的布条都没有给二皇子留下。蓝洛洛又将正搂着美人酣睡的二皇子扔到大门口处，同时又扔出一头不知道哪里弄来的大黑母猪，放到二皇子身边。二皇子与朱场景再现。一想到天亮后的各种好戏，蓝洛洛激动兴奋地捂着嘴偷笑。哎呀呀，真是好期待啊！留了一丝神识，在京城看戏后，蓝洛洛怀揣巨额财富，心满意足地瞬移回去。其他人都在熟睡中，没有人发现他刚刚离开过。
就连负责守夜的官差，脑袋也一点一点的靠着大树打盹。蓝洛洛回到自己的位置躺好，想象着天亮后京城会是怎样的一番惊天动地。天色微亮，凌晨的薄雾逐渐在晨光中散去，已经有勤劳的百姓穿梭在大街小巷，为了生计开始奔波。几个路过二皇子府的百姓突然站在原地不动了。这条路咱们没走错吧？我怎么记得这里是二皇子府的位置？说话的男子揉了揉眼后仔细看向周围，看到熟悉的建筑和景致，这里就是二皇子府的位置。天爷啊，二皇子府怎么不见了？怎么一夜之间变成了一块平地？一个府邸怎么会凭空消失？这不会是撞鬼了吧？四人吓得想拔腿就跑，哪知大门内忽然有一声闷哼声，那边好像有动静。那黑乎乎的一块是什么？虽然几个人被这诡异的场景吓得腿软，但是依旧在好奇心的驱使下，大着胆子往前凑了凑，想要看清楚一些。这不是二皇子吗？这是黑母猪。男子不确定地看向同伴，是母猪。妇人胆怯的语气中夹杂着一丝兴奋，心里八卦的小火苗噗的一下冒了出来，开始熊熊燃烧。原来昨日康王妃说的是真的，二皇子真的有这样特殊的嗜好。天色越来越亮，聚集在二皇子府前的百姓越来越多，毕竟是皇子，百姓不敢大声喧哗，都自觉地捂着嘴偷笑，小声地交头接耳议论着。是女人不漂亮还是不解风情？再不济找个男人也是可以的啊。这母猪有伤风化，有伤风化，真想不到还有人口味这么特别。这脏乎乎的猪也不知道是从哪里开始下手下口的。嘘，大家都小声点议论，免得将人吵醒了。醒了他们就看不到这样的千古奇观了。后来的人听前面人转述在前面的人的话，好奇心勾得人心里抓耳挠腮的难受。平日里忙着做买卖的小商贩都暂时歇了摊子去凑热闹，挤不到前面的人蹦跳着往里看，也不少人仗着自己身形灵活往前面挤，甚至道路两旁的大树上都站了不少人。这么难得的场面，几百年不一定有一次，既然碰到了，都想瞅瞅看看。反正那么多人都看，就算是二皇子醒来，还能都将他们灭口不成？那么多人，即便是在小声的交谈议论，那些音量夹杂在一起，闹哄哄的声音就像成群成群的苍蝇在身边飞过。嗡嗡的议论声吵得二皇子脑壳疼，让他在睡中都忍不住拧眉。忽然耳边响起来一阵哼哼的猪叫声，被母猪留下心理阴影的二皇子一个机灵睁开眼，冷不丁对上了一个乌漆麻黑的大猪头。猪鼻子离着他的头不足半尺，鼻孔里喘的粗气都喷到他的脸上，微张的猪嘴里还在往下滴淌。伴随着嗷的一声尖叫，二皇子从地上弹跳起来，啊，快来人啊！忽的一阵风刮来，凉飕飕的感觉席卷全身。二皇子猛然发现自己光溜溜的站在露天的大街。二皇子慌乱的四下张望，这地方陌生又熟悉，貌似是门房的位置里面躺着两个人，呼噜声是一声比一声高，此起彼伏。还有府里的那些侍卫，此时也都是躺着地上呼呼大睡，还有那些下人也是散落在各处的地上熟睡。二皇子瞳孔骤然一缩，他看到了府里那棵粗壮高大的百年银杏树，那伞状的大树冠他再熟悉不过。二皇子确定了这里是他的府邸。院子呢？屋子呢？雕梁画栋富丽堂皇的府邸怎么变成了一片废墟？二皇子恍然间想起了什么，一转身。第37章，本皇子要杀了你们。二皇子转身便看到外面乌泱泱的一片人，就连路边的石头上、树上也都是人。那些人全都在对着他指点偷笑，嘴里说着什么。二皇子脸色铁青，双眼往外喷着愤怒的火焰，牙齿咬得咯咯作响，脖子上青筋鼓起，气急败坏地冲着人群大吼：住口！都给本皇子住口！谁若再议论一句，本皇子砍了你们的脑袋！今日之事，你们谁都不能说出去！怒极的二皇子全身血液都在燃烧沸腾，连被风吹过都忘了冷，更忘了自己此时是不着寸缕地对着众人。人群中忽然冒出一句：原来皇子的鸟跟咱们也没什么差别啊！枉我一直以为尊贵的皇室能比普通人多点什么呢？原来大家都是一样的男人。声音虽然不大，却全转到了二皇子耳中。啊！又是一声暴跳如雷的震天吼。二皇子慌忙用手去挡，本皇子要杀了你们！来人，来人，将这些乱民都给本皇子杀了，全都杀了！崩溃了，气炸了，要疯了！若是可以，二皇子恨不得现在亲手将这些人都弄死。弄死了还不解气，他想亲手将这些人的肉一片片的割下来，剁成肉酱。看够了热闹的人群听到这话，转眼间便一哄而散，跑得无影无踪。对，他们就是仗着光身子的二皇子，不敢去追他们。热闹重要，小命更重要。再说刚刚在场的可有大几百人，他们并没做什么过分的事，就是看个热闹而已。即便是皇子，也不能无故杀人泄愤。二皇子又是啊的一声大叫，愤怒的他一拳打在黑猪的头上，猪头瞬间凹陷进一大块。黑猪疼得发出凄厉的惨叫，在疼痛的刺激下，撒蹄子冲着二皇子疯狂地撞去。
二皇子不防被黑猪一下撞到了身上，巨大的撞击力让二皇子噔噔噔后退2步，一下子摔倒在地上。来不及爬起来的二皇子眼睁睁地看着疯狂的黑猪四蹄狂舞从他身上踩了过去，紧接着一大滩猪粪在二皇子的头上喷涌而出。黑猪着凉拉稀了，二皇子被呼了个满头满脸，嘴里鼻子里都是，甚至还有些进了耳朵里。杀身之仇得报的黑猪歪歪扭扭的又往前奔了几步，哐当一下砸在了地上，没了声息。二皇子的愤怒暴躁已经不能用语言形容了，他不敢睁眼，不敢张嘴，忍着恶心用手去清理脸上的污秽，接着疯了一样使劲的甩手，朝着离他最近的侍卫冲了过去。起来，起来，都他娘的给老子起来！二皇子用力踢了同样晒鸟的侍卫一脚，许是要效果了，又被踢疼了。侍卫迷迷糊糊的睁开眼睛，还没来得及从地上爬起来，就被面前的使人熏得歪头就吐。哪里来的歹徒？哦！二皇子气得又是一脚，睁大你的狗眼看清楚，是爷，是本皇子。听到熟悉的声音，侍卫一个鲤鱼打挺站了起来。殿下！看到空无一物的府邸，还有光溜溜的二皇子，侍卫嗓音都被吓出了电音。殿下，府邸呢？衣服呢？怎么会这样？二皇子狠狠地吸了几口气，又重重地呼了出来，握着的拳头感到一阵湿腻，快去给本皇子找衣服遮体。要疯了，连呼吸都是一股猪粪的味道。暴喝声让侍卫迅速精神了，震得府内其他人也陆续醒来。从睁眼时的茫然、惊叫声、哭喊声此起彼伏。偌大的府邸没有了，他们全都躺在了地上。不仅如此，他们身上连块遮羞的布都没有。二皇子妃身上只穿了薄的能透肉的丝质里衣，傻了一般坐在地上看着头顶的天空。昨晚到底发生了什么？几个侍卫顾不上自己，先飞到树上弄了不少枝叶茂密的树杈子，先让二皇子将前后重要部位用树叶挡住，剩下的用在自己身上。二皇子受不了自己身上的味道，向着府里的池塘飞奔，扑通一下直接扎进了池塘里。靠着树叶的遮挡，凭借着轻功，几个侍卫飞快地前进离地最近的一处大宅，将晒在外面的衣服一股脑的全偷了回来。算是洗干净的二皇子胡乱抓了一身衣服就往身上套，侍卫们也手忙脚乱地往身上穿衣服，不管合不合体，只要能穿得上就行了。现在就算是脏兮兮破破烂烂的乞丐服，他们也愿意穿，总比四处遛鸟要好。二皇子妃清醒过后，看着一无所有的院子，开始嚎啕大哭。府邸没有了，司库的金银珠宝没有了，现在他更是这个样子，被所有人都看见了。完了，完了，全完了！二皇子妃用手紧紧地护着自己的身子。10几个同样狼狈的丫鬟婆子惊叫过后，默契地围着一个圈子，将二皇子妃护在里面。嬷嬷，想办法给侯府送信，让爹娘速速派人送些衣服过来。二皇子妃边哭边吩咐下人，这日子真是没法过了。再一次想和离的念头又浮上心头。小姐，这府里该不是会沾上什么不干净的东西了吧？不然为何？嬷嬷没有再说下去，但是那意思大家都懂。几个年纪小点的丫鬟更是吓得往一起挤。二皇子披散着头发站着，身上穿着一身灰扑扑的家丁服，袖子短了一截，裤腿刚到小腿肚子，光着脚，脚下是一滩水渍。刚跳进池塘弄湿了头发，因为没擦头发的不精，任由其往下滴水，湿漉漉的头发上更是沾了几根水草。本皇子咽不下这口气，本皇子一定要将那个人揪出来，碎尸万段。进宫，对，进宫找父皇做主。蓝洛洛，肯定的，蓝洛洛做的。二皇子红着一双眼，愤怒无比的他说话都有些语无伦次起来。侍卫们缩着脖子跪在地上不敢搭话。他要进宫找父皇，找母妃，找皇祖母。二皇子不知道今日除了他这样落魄倒霉外，皇宫里也比他好不到哪里去。不，比他好些，最起码那些宫殿还有，宫里没有黑母猪，更没有人被喷了一身的猪粪。皇宫内各个宫殿的宫女太监逐渐醒来，一句句不好了开始从皇宫各处传了出来。第38章，架着他，他还能坚持。二皇子急速地向皇宫飞奔，几个侍卫在后面紧紧地跟着。皇宫内也已经是一片哭喊尖叫声。当张公公揉揉睡眼朦胧的眼睛，准备喊皇上起床上朝，看到殿内的景象，一声啊的惨叫，然后一口气没喘上来，便晕了过去。皇帝被张公公那刺耳的尖叫声吵醒，刚想呵斥，便觉身下又硬又凉，凉得他的后腰又疼又酸，多年的腰疼病复发了。皇帝环视四周，发现自己躺在地上，原本奢华金碧辉煌的寝宫竟然变得空荡荡的。皇帝觉得自己是出现幻觉了，闭上眼又睁开，身下传来的冰冷提醒他，这一切是真的。一声冲破屋顶的怒吼，惊得殿外树上的鸟儿都哗啦啦飞走了。谁？这是谁？究竟是谁干的？来人来人，统统都给朕滚进来！皇上还没来得及坐起来，就觉得一阵心绞痛，双眼发黑。不能晕，不能晕！唰的几名暗卫从屋外飞进来，看到殿内的情况也是一惊。皇上，这……暗卫头子去扶地上的皇帝，其他人都吓得说不出话来了。
他们明明十分敬业地守在房顶和树上，可以肯定皇上的寝宫连个苍蝇都没有飞进去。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他们可以肯定绝对没有人进出过这里。告诉朕，你们是怎么守夜的？朕的寝宫都被人搬空了，你们竟然不知道？皇帝那眼神就像要将几个暗卫吃了一样，充满了戾气。皇帝火还没发泄完，外面便传来小太监惊慌失措的声音：皇上不好了，不好了！皇后娘娘宫里失窃了，娘娘急火攻心，已经晕倒了。紧接着又是一道声音：皇上不好了，贵妃娘娘宫里的东西都不见了，娘娘心绞痛的毛病又犯了，娘娘请皇上过去。皇上不好了，永寿宫进贼了，太后娘娘已经吓晕过去了。皇后、贵妃、太后等人醒来，看到自己的寝宫被搬空了，再看到多年积攒的私库也空了的时候，都受不住打击晕了。辛辛苦苦攒了半辈子的财物，哪知一夜之间全都化成了泡影。快去找太医的声音不断的从后宫各个地方传出来，一连3个不好了，让皇帝失了往日的威严和气度，猛地从地上站起来，一把抓住一个太监的衣领：你们说什么？后宫也失窃了？话落，皇帝又一阵眩晕，还没等他晕倒，又是一句：皇上不好了，国库失窃了。更雪上加霜的一句话来了：皇上不好了，您的私库被盗了，里面一件东西都没有了。噗！皇帝再也受不住打击，吐出一大口鲜血，血花四溅。皇帝脸上的血色一下子褪尽，下巴上、胡子上都沾了血迹，明黄色的里衣也被鲜血染成一片。抓着太监的手松开，无力地垂了下来，摇摇晃晃的就要晕倒。暗卫眼疾手快地将人扶住了。这下皇上是真的不好了。靠着暗卫的搀扶，皇帝勉强站住了身子，鲜红的血刺激着皇帝的神经。为了不让自己晕过去，皇帝狠狠地掐了一把自己的大腿，以最快的速度扶朕去国库，他要亲自去看一眼。魂都要吓飞的其他几个暗卫闻言，赶紧从地上爬起来，2个人一人一边架着皇帝的胳膊。皇上得罪了。话音未落，皇帝已经被2人带着腾空而起飞了出去，不过几个呼吸间就停在了国库前面。负责守卫国库的侍卫和工人早就吓傻了，正望着空荡荡的国库发呆。第一个发现国库失窃的是负责打扫的几个太监，现在人都吓晕，躺在地上没还醒。皇帝看着空无一物的国库，原本还有一丝侥幸的心理也消失了，腿上一软就要往下出溜，被2个暗卫一个用力又提了起来。不，他还有私库没看，他不相信他的私库同样能被搬空，架着他还能坚持。去朕的私库！皇帝突然发现他声音嘶哑，说出的话刺啦刺啦，像锯木头的声音，真是上了天大的火了。皇帝再一次体验了绝顶轻功带来的极致快感，可惜他现在没有心情发出兴奋激动的尖叫声。现实又给了他重重一击，私库也被偷光了，死心了。再一次的打击让皇帝彻底坚持不住，晕了过去。暗卫直接将晕过去的皇帝扛回寝宫，并让人速速去找太医。那么新的问题来了，寝宫内别说床了，就是连个椅子都没有，该将皇帝放哪里？总不能将皇帝放到地上躺着吧？刚刚转醒的张公公看到昏迷的皇帝没有地方躺，决定牺牲一下，要不咱家躺在地上给皇帝做个人肉垫子。张公公，皇上肯定不愿意。暗卫觉得皇帝肯定不想将一个太监压在身下，就是像他这样的正常男子都不行。最终将一块门板拆了下来，将皇帝放了上去。沈彻，想当初本王也躺过门板，真是天道好轮回，苍天饶过谁？皇上，皇上您醒醒，您睁开眼啊！张公公跪在皇上身边，不断用袖子擦着皇上额头上冒出的汗。太医呢？太医怎么还不来？你们快去找太医啊！张公公扯着嗓子冲着殿外的人喊。寝宫外面跪满了人，有昨晚负责巡逻的侍卫，有负责看守国库私库的宫女太监。发生这么大的事，天都被捅漏了，他们现在只能跪在外面等待皇帝的惩罚。太医异常繁忙，就连轮休在家的人也被匆忙喊了回来。所有太医脚步匆匆地穿梭于各个后宫中间。听到皇帝吐血晕倒的消息，太医院院手擦了一把额头上的汗，带着几个太医就飞奔。细看之下，几个太医竟然连个药箱子都没有。已经有了救治经验的太医直接一根银针扎在皇帝的人中上，同时用手沾了凉水往皇帝脸上洒去。为什么用凉水？问就是现在太医手里除了银针和凉水，再找不到一点药材，整个太医院的药材都没有了。这银针还是太医们平日里习惯随身携带的，不然连银针都没有的。并且今日宫里的主子们症状都是相同的，那就是急火攻心导致晕厥。太医们已经从最初的手忙脚乱到能应对自如了，就是好奇今日到底是得罪了哪路神仙，一夜之间能将皇宫搬空。皇帝被刺激的一个机灵睁开了眼，给朕将大理寺卿叫过来，还有御林军统领。第39章天谴，天谴。大理寺卿郭启元此时正在朝政殿和其他前来上朝的大臣大眼瞪小眼，若不是殿外还挂着朝政殿3个大字，他们一度怀疑自己走错了地方。一踏进朝政殿，
就令文武百官倒吸一口冷气，瞳孔地震。卧槽！整个大殿面目全非，原本镶金的大柱子露出了原本的木色，墙壁中镶嵌的夜明珠不见了，地面中央那一溜的金砖不见了，大殿前方正中央皇帝的龙椅和龙案都没有了。这是怎么回事？怪不得今日早朝感觉宫里的气氛不对呢，竟然出了这么大的事！何人这么大的胆子，连皇宫都能偷？目前看来，这个贼人本事不小，这么大的事情竟然没有弄出动静，不然昨晚肯定官兵大肆搜城，在场的人有一个算一个，肯定会是彻夜不眠。你们看那里有字，既种恶因必有恶果，天前几个大字慢慢从龙案后方的墙壁上显现出来，那样子就好像虚空中有人正拿着笔写字，但是那人谁也看不到。这是蓝洛洛特意在这里设的一个小法术，毕竟早朝汇聚了朝中重臣，大家一同看到这诡异的一幕，肯定会浮想联翩。天谴，天谴！不少人喃喃自语，胆小又做过坏事的人已经吓得跌坐在了地上。大臣中不乏有经历2朝或者3朝的老臣，看到这种异象，不约而同地想到了皇帝。从皇帝登基前发生的事，想到了康王被流放。殿内一时间鸦雀无声，众人各怀心思。皇上传召大理寺卿郭大人、刑部尚书董大人和督察院田大人3位大人速速去见驾。诡异安静的气氛突然被一个小太监给打断了。事关重大，3位大人不敢怠慢，随着小太监一路往皇帝的寝宫跑去。郭大人一个着急，左脚绊了右脚，一下子摔倒在地上。若是平时，肯定会引来一阵哈哈哈的嘲笑声，现在没有一个人敢笑。离郭大人最近的一个官员连忙将人从地上扶了起来。郭大人连朝服帽子都顾不得整理，飞快地跟上前面人的脚步。有了朝政殿的惊吓经历，几位大臣再进皇帝寝宫便没那么震惊了。只是他们没想到，那个虚弱的躺在门板上看着老了10多岁的人竟然是皇上。此时相当于丢了整个国家的皇帝，因为怒极攻心，原本的一头墨发变得花白。你们3个去给朕查，彻查，朕要知道是谁那么大胆，竟敢一夜之间将皇宫搬空。给你们半个月的时间，查不出结果提头来见。皇帝因为愤怒满脸通红，全身都在轻微的颤抖。3位大人跪在地上，眼睁睁地看着汗水从额头流到眼里，嘴里再落到地上，却是一下也不敢擦。大理寺卿郭大人在心里将皇帝骂了个狗血淋头，这都不是人干的，他们就是查半年也无济于事。自己当初做了什么缺德事不知道吗？就会在他们面前摆皇帝的谱，有本事那火气冲着老天爷发，看看会不会一个炸雷劈你。皇上，依臣之见，此事怕是神明所为，我等肉体凡胎如何能同神明对抗？郭大人就差说出这是上天对皇帝的惩罚了。皇帝刚要发火，就见董大人也开口了：皇上，臣附议郭大人的说辞。刚刚在朝堂上，臣等那是亲眼所见。董大人将他们看到的一五一十的告诉了皇帝。皇上，您看要不要找法力高强的道士开坛做法祭祀上天？国师定能胜任此事。田大人也豁出去了，反正这么邪性的事他们是没办法查出来的，正好顺带将国师拉下水。那个臭鼻子老道整日吹嘘自己法力如何高强，现在就是他展现实力的时候了。一派胡言，朕是天子，是天子，是天下之主，才不信那些子虚乌有之事，速去给朕查，信不信朕现在就砍了你们？皇帝嘴上说着不信，心里却重视起来，难不成还真是？朕不管是神明还是妖孽，都要给朕去查。嘿嘿！见皇帝暴怒的都开始剧烈咳嗽了，3位大臣忙道：微臣遵旨，臣这就去查。郭大人率先退了出去，他怕再晚点皇帝会被气死。虽然他内心里很想皇帝直接原地驾崩。3位大人退出皇帝寝宫，3人，你看我看你，那是神明啊，他们何德何能敢与神明叫板？有了，2位大人，不如咱们一起先去太常寺烧香拜佛，去求佛祖指点1、2。好好，这就去。事不宜迟，咱们马上出宫。郭大人的话得到其他2人的一致同意。经过了刚刚的惊吓，他们都急需去烧香拜佛压压惊。3人像一阵风般快速往宫外走，却在宫门口看到1人，这更加速了他们去寺院压惊的步伐。宫门口那人正是2皇子。负责看守宫门的侍卫看到一个叫花子样的人由远及近，闷头就要往宫里闯，几个人立马将人拦了下来。什么人？竟敢公然擅闯皇宫？速速后退，不然一刀劈了你！哪里来的乞丐？不想活了吗？赶紧滚！真是臭死了！侍卫嫌弃的用手捂着鼻子，身体往后倾了一些。滚滚滚！皇宫可不是你这叫花子能来的地方，惊扰了贵人，小心你脑袋搬家！8柄大刀齐刷刷的指着2皇子，刀尖距离2皇子只半米。已经气愤到没脾气的2皇子，吸气吸气再吸气，睁大你们的狗眼看看，本宫是谁？侍卫只负责守门，平日里看牌子让人进出，很少能近距离听2皇子的声音，自然没有认出人来。走到这里的3个大人听到熟悉的声音，
再看看那人的衣着，不确定地问道：“二皇子？”“正是本皇子，赶紧让开，本皇子要进宫见父皇。”侍卫一听是二皇子，脸上的肌肉都抖了起来。这乞丐一样的打扮，谁能想到是二皇子？大刀全都收了回来，然后快速地将宫门让开。等二皇子急火火地进了宫，郭大人三人互相看了一眼，直奔自己马车而去。上香拜佛，求心安，刻不容缓。通过神识知道这一切的蓝洛洛脸上露出扬眉吐气的笑容，总算是出了一口气。第40章，气死他了！竟然说他又老又丑。流放第2天，官兵给派发的早饭依然是粗面硬饼子。因为蓝家昨晚的骚操作，他们的早饭上升了一个档次，每人一个粗面白面混搭的2合1饼子。不过这个待遇也仅限人的蓝老头一房那些人，至于旁支那些是没有的。蓝希儿姐妹很是骄傲又嘚瑟，路过蓝洛洛身边时，两人故意将手里的粗白面饼子扬了扬。瞧见了吧，不是只有野蛮暴力才能吃到好的。姐姐说的对，咱们总算是不像有些人只能吃割嗓子的硬饼子了。蓝洛洛真是无了个大语，就一个掺了白面的粗粮饼子，能有什么好炫耀的？不知道的还以为这两人吃的是山珍海味呢。这要是有块肉，那还不得嘚瑟上了天？毕竟能将自己一家当成男人的寻花问柳的后花园，就这种魄力也不是谁能做到的。啧，好人家的姑娘就算是饿死也不吃卖肉换来的东西。蓝洛洛打量了二人一眼，你俩长得也算有点姿色，小心最后自己也沦为男人发泄的工具。哎，女人啊，认不清自己的位置真可悲。嫂子，咱们家可不是那些黑心烂肝的人，遇到事只会将女人推出去。略，沈婉静冲着兰希儿姐妹吐舌头。你，哼！兰希儿气得跺了一下脚，哎呦，我的脚好疼！气氛让她忘了她脚上的血泡还没有好。哈哈，报应来得好快啊！哎，生气了，女人生气很容易变老的。话说嫂子她俩岁数比你小，面相却看着比你大多了。说他俩比你大个10几20岁，估计都有人相信。沈婉静拍手大笑。女人最介意的就是被人讨论年龄和同龄人比较长相，更何况经过1天1夜的摧残，兰希儿姐妹早就变得憔悴不堪，同以往的光鲜亮丽判若两人。沈婉静的话是直接往人家肺管子上戳，不过蓝洛洛听着喜欢解气。兰希儿一拐一拐地走回去，狠狠地一口咬在饼子上，气死他了！竟然说他又老又丑。蓝洛洛仍旧是将硬饼子换成了白面馒头，让吴佩瑜几个人偷着吃，配着昨晚剩下的鸡汤，早饭也算说得过去。吴佩瑜小声地询问蓝洛洛：“洛洛，这些馒头又花了你不少银子吧？其实那硬饼子我们也能吃的，流放才刚开始，银子咱们要省着点花。要不以后你只买翅儿跟婉静你们3个的馒头，娘就硬饼子就好。”吴佩瑜担心他们过早将藏的那些银子花完了，之后的路上若是遇到什么事，他们该怎么办？能不能活着走到流放地？娘，没花银子，这是官差给的，可能是因为见识到了我打猎很厉害，以后想从我这里得到好处吧。几个馒头就能换到野味，多划算啊！蓝洛洛随口编了个瞎话，他总不能说这馒头是他从空间里拿出来的吧？反正吴佩瑜不可能去询问官差的，也不怕谎言被戳破。这样啊，那就好。吴佩瑜点了点头，想了想，还是多解释了一句，免得让蓝洛洛认为他是抠门嫌弃他花银子了。洛洛，娘没有别的意思，你不要多想。娘就是想着咱们现在流放，有银子要计划着花，娘怕以后万一遇到麻烦事，咱们手里没银子干着急。蓝洛洛没有说话，只是笑了一下。哪知吴佩瑜又小声说道：“洛洛，娘偷偷告诉你，娘身上藏了银票的，连金叶子银叶子都有。娘告诉你，就是让你安心，咱们有底气。就是这些娘想着不到万不得已不能动。”蓝洛洛闻言心里一惊，卧槽，没想到她婆婆藏银子的功夫这么厉害啊，搜身都没搜出来。真是好奇她将那些东西藏在哪了。抄家来的那么突然，她婆婆是怎么有时间去藏那些东西的？刚想问一下是怎么藏的，什么时候藏的，就听到官兵那里又开始了一阵吵闹。王老婆子看着手里的粗面饼子，不满地质问官差：“为何他们都是掺了白面的饼子，我们的却是粗面的？”王老婆子说的，他们是蓝家永宁伯府那些人。原本他看见蓝老头他们一家领的都是粗白面饼子，还很高兴，想着总算是不用吃那硌牙的硬饼子了。哪知到了他这里就变了，同样是犯人，都是蓝家人，人家吃2掺的饼子，他们一家是粗面的。他不服，心里这么想的，嘴上就问了出来：“你个死老太婆，找死是不是？竟敢质问官爷，想怎么发那是官爷的事情。”孙胜二话不说，一鞭子抽在王婆子脚下，鞭子尖从王老婆子脚面划过，鞋面立马破了一道口子。王老太婆吓得惊叫一声，跳着脚往后蹦了几步。孙胜朝着王婆子身后不怀好意的看了一眼：“你家那个娘们长得不错，若是能将官爷几个伺候舒服了，官爷能天天给你吃肉都成。”王老婆子回头
看到了四儿媳妇赵氏，官爷，能不能现在就给我们那个饼子？王老婆子指着2盒面饼子，不行，现在只有粗面饼子，不吃就滚。孙胜挥了挥手里的鞭子，王老婆子只能领了粗饼子，灰溜溜的走了。用过早饭，沈婉静自告奋勇去刷锅。她已经不是高高在上的郡主，不能再像以前那样什么事都要让人伺候，她也要学着做些事情，让自己赶快成长，这样到了流放地才能帮到家里。趁着有时间，蓝洛洛让郑管家烧了一锅开水晾着。1刻钟后，官差开始催促着赶路。蓝洛洛在灌水的功夫，给每个水袋都放了一半的鲜泉水。都走快点，别磨磨蹭蹭的，现在还不算热，抓紧时间赶路。哪个走慢了，小心鞭子伺候。官兵催促的声音和鞭子抽空气的声音不断在流放队伍中回响。因为害怕走慢了被抽鞭子，今天赶路的时候人们都老实多了，即便是再累，没有人再敢闹事。一行人在鞭子的威胁下，只走到了太阳在头顶高照，官兵才喊停下休息。有了第1天的经验，人们知道了要去抢地盘。不过就算是他们反应再快，也是抢不过蓝洛洛。最大的阴凉地依旧是属于蓝洛洛他们的。王老太婆没有抢到树荫，只能坐在太阳底下晒着，阴恻恻的目光落到赵氏身上。赵氏突然有了一种不好的预感。第41章，救命啊！婉静表妹摔下斜坡了。沈婉静悄悄用手扯了一下蓝洛洛，嫂子你看，那王婆子的眼光好吓人啊。蓝洛洛抬头看了一眼，别人的事跟咱们没关系，管好自己就行了，以后尽量离他们那一大家子远些。沈婉静使劲点了点头，表示自己知道了。吴佩瑜坐在地上在揉腿脚，他发现走了一上午的路，身体却不像昨天那么累，暗自琢磨着是不是因为身体现在适应了。蓝洛洛又给沈彻检查了一下腿，确定已经完全好了，不过夹板还是不能拆，样子还是要做的。蓝洛洛用手肘戳了一下沈彻，昨天藏在树上的是什么人？你跟他说了什么？噗的一下，沈彻将刚喝到嘴里的水喷了出来。嗨嗨，惊吓来得太突然，沈彻都呛得咳嗽起来，脸色迅速涨红。吴佩瑜连忙从地上站起来，想要去给沈彻拍背，就见蓝洛洛已经拍上了。这么大的人了，连水都喝不好，告诉你慢慢喝，又没有人和你抢，你看现在呛着了吧？我刚刚说的话你肯定没往心里去，要不要我再说一遍？眼神扫过不远处的官差，蓝洛洛一边拍一边说。吴佩瑜见状又坐了回去，儿媳妇在一旁照顾着，他就不去掺和了。等咳嗽劲儿过去了，沈彻才眼神复杂地看着蓝洛洛。他这媳妇儿不简单，不仅戳穿了他装傻，给他治了腿，现在更是发现了他的另一个秘密。他现在感觉自己在蓝洛洛面前就是一个透明人，心里盘算了一下，算了，还是躺平吧。沈彻往蓝洛洛身边靠了靠，凑到蓝洛洛耳边，用仅能2人听得见的声音说道：那是我的暗卫，是黄爷爷留给我的人，一直在暗中帮我做事，昨天便是让他先去做些安排，免得咱们到了后抓瞎。娘他们都不知道，暂时也别告诉他们吧。喷涌的热气全扑在蓝洛洛的耳朵边，刻意压低的嗓音低沉浑厚，听得他的耳朵酥酥痒痒。从未和男子这么近距离接触过的他，就感到一丝电流穿过全身，就像被微弱的天雷劈过一样。蓝洛洛明白了，原来男人就约等于最小号的天雷，心里霍了一声，真是没想到这表面又傻又瘸的男人竟然想得这么周到，都已经让人提前过去安排了。你是不是想替父亲和自己报仇，想将狗皇帝从皇位上踹下来？反正气氛都烘托到这里了，蓝洛洛干脆问清楚了沈彻的真实想法。他蓝洛洛手握天大的财富和无人能及的能力，他的小号天雷若是想谋朝篡位，不对，应该是拨乱反正夺回皇位，那他就全力支持。不想当皇帝的男人不是好男人，他蓝洛洛的男人就要做最大最响最粗的那道天雷。既然他必须在这里经历正常的生老病死人生百态，那他也要做食物链顶端的那个人。沈彻再一次被震惊到，点头，不只报我们父子的仇，还有黄爷爷的死也跟他有关。原本这皇位就应是我父王的，若不是当年发生变故，根本轮不到他做皇帝。沈彻重重叹了口气，只恨当年我年纪太小，没有能力。这么说你现在有能力了？蓝洛洛一句话将天聊死了。沈彻脸上露出羞赧之色，沉默了几息功夫，并无。蓝洛洛了然，谋反是需要大量的财力物力人力的，很明显小天雷现在还没有达到那个水平，不过他有。蓝洛洛坐直身子，离沈彻稍远了些，拍了拍沈彻腿上的夹板，放心，姐支持你，姐保证不出5年绝对让你将狗皇帝从龙椅上拽下来。沈彻妈了，他这媳妇儿真是敢想敢说敢干，他都要自愧不如了。这牛皮吹的就跟真的一样，那自信张扬的神态害得他差点就要信了。只要能成，别说5年10年15年他都能行。两人坐在一起说悄悄话，落在吴佩瑜眼里就是小两口感情真好。吴佩瑜心里都开始盘算着给未来的孙子孙女取什么名字了。
蓝洛洛站起来，拍了拍身上的土，走向官差那里。他要去问问他们还去不去山里，不然中午吃啥。正巧几个官兵正要出发去找些野味，蓝洛洛便跟着一起去了。天气热得很，外围的草木都泛黄干枯，软趴趴的直不起身子。几个人便往远处多走了一段。沈婉静见嫂子跟着上山了，便打算在附近寻找能编草鞋的有韧性的野草和藤蔓。长时间的走路，不少人的鞋都已经磨破甚至磨穿了。昨天蓝洛洛已经给他们普及过什么样的野草适合编草鞋，告诉他们可以在布鞋的外面再套上一层草鞋，或者直接穿草鞋。一起的还有吴家的几个儿媳妇，看有同伴吴佩瑜便没有去，他打算留下来照顾沈彻。除了沈婉静，其他人都带着脚镣，只要在官差视线的范围内，他们是不会管的。就算是跑，带着脚镣的弱女子能跑到哪里去？更何况他们的相公孩子还在呢，更不用担心有人会趁机逃跑。跑了他们也能很快将人抓回来。所以官差便任由几个人在附近找东西。王老婆子见状也跟在了后边，他还为昨天的事记恨蓝洛洛，自知自己打不过蓝洛洛，便将目标瞄向了沈婉静。沈婉静和几个表嫂一门心思的寻找能用的野草，谁也没有注意到王老婆子的靠近。王老婆子瞅准一处斜坡，寻思着怎么才能将人骗过来。还没等他想到办法，就听沈婉静惊呼一声，快看是兔子！那兔子正好往斜坡方向跑，沈婉静便在后面追。王老婆子心下一喜，冲着沈婉静就跑了过去，嘴里喊着哪呢哪呢。在沈婉静距离斜坡最近的时候，王老婆子一个踉跄，假装摔倒，伸手推了沈婉静一下。沈婉静身子一歪便倒了，顺着斜坡开始往下滚。婉静表妹，救命啊！婉静表妹摔下斜坡了！婉静，婉静！随后赶来的吴家的几个媳妇儿吓得花容失色，大着嗓子便喊了起来。王老婆子从地上爬起来，这可不赖老婆子，是她自己撞上来的，嘴角却是抑制不住的往上扬。周雪晴狠狠地瞪了王老婆子一眼，现在救人要紧晚点，再找这老钱婆算账。吴佩瑜听到女儿出事了，跌跌撞撞地往斜坡那里跑去，声音里带着哭腔：婉静，别怕，娘来救你。身后的沈彻急得差点从地上蹦起来，却被郑管家摁住了。小姐摔下去了，他也很着急，但是他也不能丢下沈彻。吴峰，快过去救婉静小姐！郑管家大声喊自己的儿子。吴佩瑜看着长长的斜坡，想都没想就要往下跑，却被身后的人一把拽住了。第42章，姑奶奶非得扒了他的皮。吴佩瑜被人拉住，转头一看是蓝洛洛，原本慌乱的心一下子就安定下来。洛洛，婉静摔下去了，呜呜！吴佩瑜抓着蓝洛洛的胳膊不住的摇晃，着急的他手上用力，以至于青筋都鼓了起来。娘，你在这里等着，我去救。蓝洛洛将手里的2只野鸡塞到吴佩瑜的怀里，然后飞快地向着斜坡下面飞奔，转眼间就跑出去7、8米远。娘，2只野鸡炖汤，等着我们回来喝。蓝洛洛的声音从下面飘了上来。有点事情做，吴佩瑜才不至于魂不守舍，同时也给他吃颗定心丸，人他是肯定能救回来的。周雪晴忙扶着吴佩瑜，姑母，表妹一定会没事的。听洛洛的，咱们现在去给他们炖鸡汤。你也不想他们回来的时候连饭都没得吃吧？周雪晴是吴家的长孙媳妇，是吴彦锦同何倩云的大儿子吴文山的妻子，和孟彤是嫡亲的妯娌。那个叫瑞儿的4岁男娃就是他的孩子，此外还有一个1岁多的女儿。吴佩瑜手里抓着2只野鸡，正在不知所措的原地转圈圈。蓝洛洛的话都没听太清，此时听到周雪晴的话，瞬间清醒过来。对，洛洛和婉静还等着吃饭呢，炖鸡汤，现在就坐等，他们回来就能喝了。晚了一步过来的络腮男几个官差开口询问，怎么回事？人好好的，怎么摔下去了？周雪晴指着王老婆子气愤地说道，是她，这个老钱婆故意往婉静表妹身上撞，我还看到她伸手将婉静表妹推了下去。王老婆子立马跳着脚骂道，你个小蹄子少血口喷人，是她自己不小心摔下去的，管我什么事？我还没说她将我撞坏了呢。哎呦！王老婆子捂着胳膊开始哼唧起来，我这胳膊都被撞断了，你们必须赔偿我的医药费。你！周雪晴指着王老婆子，气得直哆嗦。良好的规矩教养让她骂不出难听的话来。大堂嫂，不用跟这个不要脸的老婆皮掰扯，等一会儿婉静表妹回来了，自然就清楚了。若真是这老婆皮推的相信，官爷肯定会教训她的，洛洛表弟妹也不会放过她的。说话的是吴太傅2儿子吴彦琛的大儿媳妇杨晓云，与周雪晴是堂妯娌关系。你们先回去。络腮男又扭头对上几个官差，你们几个下去帮忙救人。还有，你最好没有撒谎，不然到时候有你好看，一顿鞭子肯定少不了。络腮男又威严凶狠地警告王老婆子，那骇人的眼神吓得王老婆子心里一突，差点腿软坐在地上，不过还是强装镇定的狡辩。老婆子可没有推他，
不能因为我跟他们有过节，就将屎盆子往老婆子头上扣。反正到时候他就是不承认，谁能拿他怎么样？有了官差的加入，吴家的几个儿媳妇便带着吴佩瑜回去处理野鸡，怕吴佩瑜分心再伤了自己。周雪晴几个人主动帮忙收拾野鸡。虽然这些活他们也不熟悉，但是不做什么，他们心里也不安稳。毕竟他们没有照顾好沈婉静，也有不可推卸的责任。在冯嬷嬷和郑嬷嬷的帮助下，2只野鸡很快收拾干净，剁好块将野鸡炖上。吴佩瑜心系女儿，坐也不是站也不是，一个劲儿地搓着手来回转圈，手指头都被搓红了。斜坡下，蓝洛洛循着翻滚的痕迹，很快找到了沈婉静。从20几层楼高的斜坡上滚下来，沿途都是枝杈野草碎石子，沈婉静已经趴在地上昏迷了，身上的衣服都被树枝石头挂破了，裸露在外面的皮肤全是血痕，原本算是整洁的头发也被挂得乱糟糟的，看着就像是一堆杂草堆在那里。蓝洛洛摸了摸4肢肋骨，确定没有骨折，便松了一口气，没骨折就好。将沈婉静翻转过来，蓝洛洛掰开她的嘴，喂了一些仙泉水进去，又检查了一遍沈婉静身上，没有骨折也没有内伤，只有左胳膊上的伤比较严重。左胳膊上有一条2指长深可见骨的伤口，皮肉外翻，正在往外冒着血。小姑娘的胳膊上可不能留下难看的疤痕。蓝洛洛四下看了看，确定没人，便快速地从空间里取出处理外伤的碘伏酒精纱布和缝合线，清洗、消毒、缝合。只见蓝洛洛的手指上下翻飞，缝合的针线快速穿梭在皮肉之间，动作快得令人眼花缭乱。用仙泉水擦一下，再敷上极品外伤药，缠上纱布，伤口便处理好了，保准过不了3天，绝对能完好如初，不留一丝疤痕。为了安全起见，又在纱布外面裹上了一层用酒精和仙泉水浸泡过的普通布料，布料便是从沈婉静衣服上撕下来的。其他的伤不碍事，简单处理一下就可以了，有仙泉水的加持，很快便会愈合。处理完伤口，又拿了一套和沈婉静身上差不多的衣服给她换上，然后才将沈婉静扶起来，准备往回走。沈婉静此时清醒了过来，看到蓝洛洛，便一头扎进她的怀里，委屈地哭了出来：“嫂子，呜呜，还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们了，刚刚都以为我肯定会摔死了。好了，这不没事了吗？我们赶紧上去吧，娘估计都等着急了。”蓝洛洛一下一下拍着沈婉静的背，就跟哄个孩子一样。不过想想也是，10几岁的小姑娘从那么高的地方滚下来，肯定受到了不小的惊吓。现在她便大方一些，让她抱一下。谁让她是嫂子呢？等下，你这头发太乱了，你先坐下。蓝洛洛让沈婉静坐在地上，然后她那并不太会梳头发的手胡乱的一顿抓，凑合着弄了一个丸子头出来。高高的丸子立在头顶，再配上一套灰不拉几的衣服，妥妥的一个小道姑的既视感。你是怎么摔下来的？一说起这个，沈婉静情绪就激动起来，破口大骂，昔日贵女的形象是完全看不到了。都是王婆子那个老贱人，她故意在我面前假摔，趁机推了我一下，我就是被那老巫婆推下来的。等上去了，姑奶奶非得扒了她的皮。又是王老婆子，蓝洛洛脸上冷了下来，看来是昨晚的教训还不够，竟然敢动她的人。走，嫂子回去给你报仇。蓝洛洛拉起沈婉静就要往回走，忽然一阵动物的哀嚎声从不远处的小树林传来。第43章，竟敢抢她的活。听到马匹的嘶鸣声，蓝洛洛眼睛一亮，走过去看看，要是野马就好了，这样他们就有了现成的代步工具了。空间里马车不少，只是现在不方便拿出来。嫂子那林子看着很密，会不会有什么危险？沈婉静害怕地抱紧蓝洛洛的胳膊。虽然沈婉静也想要马，但是她更怕里面有什么潜在的危险，万一他俩逃不出来。好不容易死里逃生，她不想将嫂子也搭进去。放心，不会有危险的，若是野马能驯服的话，咱们也算是因祸得福了。蓝洛洛已经用神识探测了一下，确定了里面没有其他的危险。沈婉静安心了，她信嫂子的。嫂子说没危险，那就是没危险。她没什么本事，能做的就是乖乖听话，嫂子说什么她照做就是。两人互相搀扶着往树林里走，林子里处处是高耸入云的大树，就连一直对他们示威的4火骄阳都被挤挤挨挨的树冠挡在了外面，只能透过枝叶间的狭小缝隙洒下斑斑浓浓的光线。昏暗的林子，耳边还夹杂着风吹树叶的哗哗声，不知名的鸟叫声。沈婉静忍不住使劲往蓝洛洛身上挤。沈婉静，我不是害怕，我就是想离嫂子近些再近些。嫂子你看，真的是马。沈婉静激动地指着躺在地上的马喊道。蓝洛洛定睛一看，确定这是一匹野马。野马看到人，鼻孔不断地喷着粗气，嘶鸣得更加大声了。一双大马眼里满是警惕，身体不断地挣扎着站起来，只是试了几次又摔在了地上。你在这等着，站着别动。蓝洛洛用力抽出胳膊，一步步地走向那匹黑色的野马，同时又从空间里薅了一把嫩草拿在手里。小乖乖别动，姐请你吃草啊。蓝洛洛蹲下身子，将草递到野马嘴边。
空间里的灵气充沛，就算是草也是沾了灵气的仙草，味道和气味是那些野草远远不能比的。野马本想努力一把拼着一死也要用前蹄子给这个人类一脚的，可是闻到嫩草的香气，一下子就收敛了身上那桀骜不驯的野气和凶猛，张开嘴便将嫩草吞了一半。草一入口，野马的眼睛明显有了一瞬间呆愣，紧接着吧唧吧唧开始咀嚼。原本凶狠的野马眼看着蓝洛洛温顺又讨好，眼皮子啪嗒啪嗒眨了几下。沈彻，来人，将这马给爷拖下去，杀了吃肉，冲我媳妇儿撒娇卖萌，竟敢抢他的活！嫩草吃完，野马彻底变得温顺没了脾气。蓝洛洛给他检查了一下，原来是肚子上有一处红肿发炎的伤口。蓝洛洛回头看了一眼，只见沈婉静正盘腿坐在地上。见蓝洛洛看他，连忙开口：“嫂子，我没有乱动，就是坐下了而已。”蓝洛洛回了他一个笑容，便放心的给野马处理伤口。清创消炎上药一系列操作下来，野马明显精神了许多。处理好伤口，蓝洛洛又一手做杯，捧着仙泉水让野马喝。这个味道比嫩草更好闻，野马几下就喝完了，感觉伤口不疼了。现在他精神抖擞，能一蹄子跑出去上千米。马头温顺的贴在蓝洛洛的手上来回蹭着，紧接着又是一声嘶鸣，哒哒哒，从林子里又跑出来一大一小两匹野马。这是你媳妇跟孩子？你这意思是要拖家带口投奔？蓝洛洛看着眼前的3匹马，心里乐开了花。野马点了几下头，用嘴碰了碰蓝洛洛的手，又看看另外2匹马。你想要嫩草和谁给他们？蓝洛洛开口询问。野马又点了点头。吃了我的喝了我的以后，可都是我的马了，以后我就是你们的主人，你们要乖乖听主人的话。野马站起来，用头顶着蓝洛洛，靠近另外2匹马。此番蓝洛洛得了3匹野马，现成的交通工具这不就有了，就收获颇丰。2人一人1匹骑着马返回去，半路上遇到寻找他们的官兵。官兵看到马哈喇子都要留下来了，是不是可以有马肉吃了？蓝洛洛一眼看穿了他们的心思，脸上立马换上寒冷又凶狠的表情。这3匹马以后就跟着我们了，你们想都不要想。若是敢打他们的主意，现在姑奶奶就能将你们弄死，扔进那林子里。不，误会，咱们就是看着这马体格健壮，喜欢的紧，想要多看几眼而已。几个官兵连忙摆手表明自己的立场，头都打不过惹不起的人，他们更不能，他们就是听命令来找人而已。蓝洛洛不仅救回了沈婉静，更是带回来3匹野马。蓝家的那些人极度眼红的恨不得将马抢了过来，但是不敢。吴佩瑜看到女儿和儿媳平安回来，更是一把抱住2人，哭得一塌糊涂。蓝洛洛受不了这样的主动，将怀抱让给了沈婉静，就让她一人独享母爱吧。光头李和孙胜看到3匹野马也打上了主意，听了手下的话，立马歇了心思。同性命相比几匹马算不得什么了。蓝洛洛见2人哭够了，情绪安稳了下来，才开口：“娘，婉静说是王老婆子故意将她推下去的，这个仇必须报。咱们现在就去找那老钱婆算账。”蓝洛洛说得很大声，在场的所有人都听到了。他就是要让他们知道，动了他的人就要有能承受他的怒火的抗揍本事。光头里一言难尽的不知道该说什么，这是有多么拽狂，一点不将他们这些官差放在眼里。狂拽的蓝洛洛走到光头里前面，这老婆子心思歹毒，光天化日之下就敢害人，害的还是我沈家之人。虽然我们被贬为了庶人，但是婉静身上流的还是皇家血液，今日之仇必须要报，只是就不劳关爷们动手了，你们在一旁观里不干涉就行，放心不会将人打死的。光头里看了一眼络腮男，就见这人抱着胳膊看树看天，就是不看他。得，这是不打算管的意思。光头里心里唾弃了一下，然后扶着脑袋哼哼：“哎呦，头好晕啊！”孙胜，快过来扶我去那边坐一下。看着蓝洛洛气势汹汹的母老虎样子，王老婆子都要吓死了，死死拽着一个儿媳妇的衣服躲在他的身后，心里默念：看不到看不到。第44章，你过去将他的左胳膊给我敲断。蓝洛洛浑身散发着能冻死人的寒冰冷气，令跟在一旁的吴佩瑜和沈婉静都忍不住搓了搓胳膊。吴佩瑜心里直叹一句：儿媳妇的气场好强大，教训一个老婆子而已，竟然让她生出一种踏步天下唯我独尊的王者气势。蓝家众人吓得纷纷后退，他们前面的不是人，是地狱里的勾魂使者。蓝洛洛大跨步的走过去，一把将快缩成鹌鹑的王老婆子拽了到眼前。人是不是你推下去的？王老婆子疯狂摇头：不是，是她自己摔下去的，不关我的事。王老婆子眼神闪躲，梗着脖子强撑：不能你们家的人一出事就赖在别人身上。蓝洛洛冷笑：看来昨晚的教训你没记住，竟然将主意打到了沈家人身上。既然如此，这次就让你彻底记住这个教训。蓝洛洛在人群里看了一圈，都说老儿子大孙子老太太的命根子，今日就看看你是否真的疼你的命根子。蓝洛洛松开王老婆子，直接将视线瞄准了他的老儿子大孙子。蓝洛洛一脚将王婆老子的小儿子蓝泽勇踹翻在地，还没等他反应过来的时候，又狠狠一脚踩下去，咔嚓，是骨头断裂的声音。
蓝泽勇嘴里发出凄厉的惨叫，抱着胳膊疼得满地打滚。相公，蓝泽勇的媳妇儿扑过去，眼神怨恨地瞪着王婆子，心里却将蓝洛洛鞭打了千万次。凭什么老钱婆搞事情，断胳膊的却是他相公？王老婆子疯了一样冲到蓝泽勇身边，声嘶力竭地大喊着：“老五！”扭头对着蓝洛洛大骂：“你个贱丫头，怎么这么狠毒？那沈婉静不是好端端的没事吗？你应该庆幸她没事，她若是有事，你眼前的宝贝儿子就是一具死尸了。本姑娘说过，你再作妖，便教训你的子孙，下一个就是你宝贝孙子了。”蓝翔一听，吓得紧紧抱着他娘，哇哇大哭起来：“是祖母做的，跟我没关系，你不能打我。”“你怎么知道是你祖母做的？”蓝洛洛眼神凶狠地盯着蓝翔，那眼神就是只要你撒谎就要被暴揍。蓝洛洛的气势太骇人，蓝家其他人谁也不敢说话，也不敢上前。你昨晚不给我们吃肉，还打了爹他们。哥，祖母怀恨在心，想要报复。哥，知道打不过你，就想对沈婉静下手。哥，他自己背地里嘀咕，被我听到了。我还看到他鬼鬼祟祟的跟在他们后面。蓝翔边哭边把王老婆子卖了个底朝天。你不要打我，不要断胳膊。洛洛堂妹，冤有头债有主，谁做的你就去找谁。我儿子还小，你就发慈悲放过他吧。嫂子求你了，放过他可以，祖母心疼孙儿，那就让祖母来受吧。蓝洛洛直接用棍子指着王婆子的另一个儿子：“你过去将他的左胳膊给我敲断。”蓝泽涛再也忍不住了：“蓝洛洛，你不要欺人太甚，老五的胳膊已经被你踩断了，你还要怎么样？得饶人处且饶人，将路走得太死，小心将来遭报应。”蓝洛洛直接逼近几步，蓝泽涛往后退：“遭报应也是你们这些心思歹毒之人，姑奶奶只是为家人讨回公道而已。既然你不动手，那就怪不得姑奶奶了。”蓝洛洛扬起手里的棍子，朝着蓝泽涛的胳膊就要打下去。蓝泽涛吓得连忙大喊：“别打别打，我去！”蓝泽涛惨白着脸，从蓝洛洛手里接过棍子，一步步朝王婆子走去。因为愤怒和害怕，拿着棍子的手再不住的颤抖。王婆子吓傻了，没想到蓝洛洛这么狠，竟然让他儿子来断他胳膊。心里的恐惧慢慢袭来，顾不上断了胳膊的蓝泽勇，撒腿就想跑。眼疾手快的蓝洛洛一个石子将王婆子打得摔在地上。等他转过身子，就见他的四儿子蓝泽涛狰狞着脸，手里的木棍已经扬了起来。蓝洛洛在一旁冷眼看着：“老四，我可是你娘，你不能听那个贱人的，殴打亲娘可是要遭天打雷劈的。”王婆子冲着儿子大吼：“娘，你推沈婉静下山的时候想过现在的结果吗？昨晚我们兄弟5个被打得还不够惨，你是不是想让我们一个个都被人打死了才甘心？娘，求求你以后消停些，别再做了。你一做妖，受苦受难的可是儿子们，你就当心疼一下儿子吧。难道你忍心眼睁睁地看着儿子被人打断胳膊？娘，你要是真的心疼儿孙，今日就不该将沈婉静推下去。娘，儿子对不住了。”王婆子怕了，真的怕了，因为她在儿子眼里看到了埋怨和狠戾。老四是要来真的了。流放路上要是断了胳膊，去哪里找大夫医治？到时候等着他的只有死路一条。他还没有活够，还不想死。洛洛，不，沈夫人，二祖母错了。不是二祖母，是老东西。老钱婆，你就大人大量放过老婆子吧。王婆子爬过去想抓蓝洛洛的裤腿，被蓝洛洛躲开了。蓝洛洛什么也没说，只冷冷地看了蓝泽涛一眼。蓝泽涛手起棍落，王婆子的左胳膊应声而断。王婆子的惨叫声直冲云霄，一群鸟雀再一次呼啦啦腾空而起。被打扰了休息的鸟儿们心情不爽，这么一会儿的时间被惊吓了2次，身体的某个部位不受控制的一个放松，从天而降的鸟屎一点不浪费的都落在了王婆子身上，湿乎乎黏腻腻的一片。哟，鸟屎人，干得漂亮！蓝洛洛对这些鸟非常满意，满意的他赶紧离开这个臭烘烘的人。断手的疼和鸟屎的臭让王婆子暂时丧失了作妖的斗志。他没想到这女人不止打他的儿子们，竟然丧心病狂的让儿子去打断他的胳膊。他后悔了，真的后悔了。当初他就不该带着孙子去管蓝洛洛要肉吃，不然他不会落到现在这个地步。又惨又臭的王婆子让蓝家不少人心里再次确定了一点，那就是以后不要再招惹蓝洛洛，连沈家的那几个人都不行。这个女人太狠了，是恶魔。过来处理后续的络腮男和光头里看着王婆子直犯恶心，明知道这是个女罗刹还要去招惹，真是活该。二人一点不同情王婆子，因为她拖延了他们的进程了，出发都晚了快1个时辰了。络腮男叫了一个跟班过来，给王婆子二人将断骨接上，简单处理一下，便催促着众人开始赶路。第45章，谁家流放的人能骑马的？再次出发，因为多了3匹野马，蓝洛洛便让沈彻骑1匹，吴佩瑜和沈婉静共乘1匹，剩下的那匹小马驹因为个头小则乖巧的跟在一旁。吴佩瑜本想将马让给爹娘乘坐，奈何野马野性太大，
脾气太暴躁，不允许沈家之外的人靠近。沈彻骑在马上，开心的大喊：“骑马喽！骑马喽！骑马真好玩啊！骑马看得好远啊！”现在他还是个傻子，时刻注意都要保持住自己傻子的形象。光头里看着骑马的沈彻三人，流放，这是流放吗？谁家流放的人能骑马的？因为耽误了出发的时间，官差们黑着脸催着人们快点走，鞭子不断的抽着空气，啪啪的声音让人不敢慢了脚步。吴佩瑜三人骑着马慢悠悠的跟郊游一样。郑管家他们都用上好的金创药处理过脚上的血泡，又有仙泉水的加持，再加上吃的稍微好点，都能跟得上官兵们的进程。蓝家众人可就惨了，沉重的腿跟坠着几百斤的大石头一样，脚底板上满是血泡，每走一步就像踩在刀尖上，脚底传来钻心的疼。尤其是两个断了胳膊的人，身上各种疼，被汗水浸湿的衣服跟过水洗过一样。人群中忽然传来一阵抽噎声，娘，月儿的脚真的疼得受不了了，实在是走不动了。紧接着蓝仙儿也开始哭哭啼啼，娘，仙儿也坚持不住了，不仅脚疼，肚子也很饿，一顿一个粗饼子挤口水，根本就支撑不了多少时间。现在中午吃的那点东西早就消化完了。胡心莲也疼也身上那奶都叫嚣着不痛快。见两个女儿哭，真是心疼的心都要碎了。原本他们都是人人羡慕的世家夫人小姐，什么时候遭受过这样的罪？还莫等他开口安慰两个女儿，就听蓝永峰的大喊一声：“本少爷不走了，就算是被你们打死也不走了。这么个走法，就算走到了最后不死也得伤，与其这样，还不如早点死了解脱。”蓝永峰一屁股坐在地上，蓝玉儿姐妹又站在旁边哭哭啼啼，后面的人见状更是慢了，有几个人也跟着停了下来，他们也不想走了。那一家子又开始闹幺蛾子了，真不知道他们脑子是怎么长的，非要上赶着去惹官兵不痛快。吴佩瑜扭头看了一眼跟一旁的蓝洛洛说话：“哼，有些人就是欠揍，从来都是有了伤疤忘了疼，非得要在老虎的头上蹦跶着找死，这样的人不值得同情，我们走自己的就好。”蓝洛洛用手摸着小野马的头，还是他的野马一家听话，有的人既吃不记打，连他的马都不如。嫂子真是难为你了，摊上这样一家人。沈婉静撇着嘴为蓝洛洛鸣不平，做家人他们可不配，别忘了段亲书都已经签了，已经跟他们没有关系了。蓝洛洛无所谓的说着，一脸的云淡风轻。吴家的人同样看着蓝家人摇了摇头，还是没有认清现在的处境，还在挑衅官差的底线，不被揍才怪。吴太傅看着家里的儿孙们，大人闲事莫问莫管，我们吴家人不管在什么样的困境下，都要抬头挺胸的做人。咱们继续赶路，不拖累人，也不能被别人拖累。吴家人听话团结，互相搀扶着继续赶路。骆腮男带着几个官差在一旁跟着，心里不由感叹，同样流放，瞧瞧吴家，再看看蓝家，怎么就差距这么大呢？眼见着后面的队伍被这姐弟三人扰乱了节奏，光头里原本阴沉的脸更加的黑了，骑着马从前面折返回来，连同另外几个官差开始抽打蓝永峰几个人。他娘的，想死老子成全你，老子现在就抽死你，还自称本少爷，真是让人笑掉大牙。也不看看你现在的样子，跟个乞丐差不多。老子再好心提醒你一句，你他娘的现在是流放的犯人，犯人知道吗？光头里一鞭子抽得蓝永峰的后背皮开肉绽，鞭痕从左肩头一直蔓延到右腰处，蓝永峰惨叫连连。蓝月儿被打在右肩，登时衣服破了一道口子，鲜红的血从白皙的肩头冒了出来。蓝月儿慌忙用手捂着伤口，疼得脸上的肉都皱在了一起。胡心莲立马扑倒在蓝永峰身上，哭喊着求饶：“官爷，求求你别打了，别打了！”蓝永峰却依旧梗着脖子喊着：“有本事就打死老子，老子就是不走了！”胡心莲想去捂儿子的嘴，却被一鞭子打在手背上，还敢自称老子，今日就打得你以后见人就喊爷爷！光头里要气炸了，原本从蓝洛洛那里受的窝囊气，现在一股脑的发泄出来，一鞭子接着一鞭子抽在胡心莲母子身上。余光看到其他的蓝家人站在一旁冷眼看着，他娘的谁也别想好过。你们几个去教训他们的家人，大爷现在定个新规矩，一人不走拖慢了进城，全家一起挨鞭子。得到命令的两个官兵立马挥着鞭子朝着蓝家大房和三房的人抽去。原本你们是用不着挨鞭子的，谁让他不走了呢？他不走你们就得挨鞭子。蓝家大房和三房没想到一个蓝永峰闹事，害得他们要被打鞭子，纷纷哭叫着躲避求饶谩骂。蓝永峰你个王八蛋，你想死别连累我们，赶紧站起来走啊！官爷别打了别打了，我们现在就拖着那畜生一起赶路。蓝家的其他几个男人上前抓着蓝永峰的手腕，像拖死狗一样拖着蓝永峰往前走。看着儿子被人拖的脚都被磨破了，胡心莲推开两人：“峰儿快点站起来，娘扶着你走。”蓝永峰被打怕了，他没想到那些官差真的是将他往死里打，现在也顾不得身上脚上的疼，
同胡星莲一起搀扶着赶路。真他娘的贱骨头，非得挨一顿鞭子才能老实！老子警告你们，哪个想找死，尽管试试！光头里凶狠地盯着兰家的那些人，没人敢说话，就连哭声都使劲压抑着，生怕惹得官兵不高兴再来一顿鞭子。胡星莲阴鸷的目光盯着蓝洛洛的背影，都是这个贱人，害得他们一家变成这样。他一定会让蓝洛洛付出的代价，让他后悔一辈子。胡星莲想着那个连蓝泽浩都不知道的秘密，脸上肌肉扭曲，盯着蓝洛洛的背影，露出一抹意味深长的狞笑。蓝洛洛，以后一定要让他跪在自己面前求他。第46章，看谁敢动姑奶奶的马。云霞映着落日，天边酡红如醉。在暮色完全笼罩大地之前，一行人总算是赶到了驿站。驿站里的驿卒和驿丞看到光头里带着这么多人，心里均是一喜，来活了又能发财了。老李，有些日子没见了，这是又押了流放犯人吗？驿丞摸着自己圆滚滚的肚子，一双眼睛不断的在人群里扫射。给哥几个准备些饭菜，他娘的昨晚露宿在外面都没能好好休息。哥几个的马匹喂些好的草料，至于那些犯人，随便有点吃的就行。光头里嘴上说着，心里却翻了个白眼。这个死胖子仗着自己是皇后的远房表，亲混了个驿丞的差事，每次都要从犯人那里搜刮不少钱财，害得他们都少了许多油水。碍于他皇后远亲的身份，来这里落脚的官差都是敢怒不敢言。他早就对这个死胖子不满了，这还用老李你说，都给你们准备好了。哎，那边的3匹马不是你们的吗？胖驿丞的视线落在蓝洛洛的3匹野马身上。那3匹啊，那是他们的。光头里指了指蓝洛洛他们。胖驿丞一看蓝洛洛他们身上的衣服，再看看马匹，眼里升起一股贪婪之色。好啊，妙啊！流放犯人的马，这不是专门给他们准备的吗？驿丞决定等夜深人静的时候将马偷走。这3匹马一看就是好货色，能卖不少银子。光头里看驿丞的小眼转动，就知道了他打的什么主意，但是他就是不提醒。不爽这胖子好久了，敢打这3匹马的主意，那就等着被蓝洛洛修理吧。夜晚他都有点期待了呢。你们男女分开，男的住这边，女的住那边。给你们说房里的东西，若是损坏了是要双倍赔偿的，都仔细着你们的手。一族已经喊着人们开始安排住的地方了。蓝洛洛跟着到门口，只见里面是一间能容纳7、80人的大通铺，上面放着看不清颜色且有点发霉的铺盖，一股又潮又臭的气味能将人的天灵盖掀起来。哟！蓝洛洛赶紧捂住口鼻，同时将要伸头张望的沈婉静拉了回来。别看，小心中毒，里面味道太大了，我们不睡这里。蓝洛洛直接去找驿丞，还有没有其他房间？只住我们一家这10几个人就行。这驿丞贼眉鼠眼的，一看就不是什么好人，他可不放心让一家人分开住，还是住一起比较安全。驿丞不耐烦的刚想骂人，抬头一看是那3匹马的主人，立即换了一副脸色。有，那边还有一间小点的能睡20人的通铺。不过嘛，驿丞搓着几根手指头，那意思再明显不过了，给银子赶紧给银子。哈哈，银子他要挣马匹，他也要，就要那一间了。蓝洛洛从衣袖里摸出一角银子放在桌子上，将那3匹马照看好了，带路吧。驿丞心里想着马匹，便没在意蓝洛洛那有点狂妄的态度。若是换了别的犯人，早就被他们打一顿扔到院子里去了。蓝洛洛跟着一族去了小通铺那里，地方虽然小了很多，但是味道却一点不小。就这里了，你们注意不要损坏里面的东西。一族说完便离开了。就里面的破东西，就是扔到大街上，估计乞丐都要嫌弃，没准他们碰一下就能碎得掉渣，还别损坏，他都不惜的碰好不？蓝洛洛快速掐了一个小清洁术，房间里瞬间变得干净些，且没有味道了。20个人的位置，他们一家只有9个人，剩下的位子自然是要让吴家老两口和其他人住进来。最终是吴老夫人带着几个孙媳妇、2个尚未及笄的孙女和曾孙子孙女住了进来。吴管家几个人想去大通铺再换几个吴家的人进来，被吴老夫人阻止了。外孙媳妇能让他们这老的小的住进来已经很好了，这屋子里他们一家占了11个位置，都是占人家便宜了，他不能再给人添麻烦。娘，外祖母，晚上你们好好休息，不管晚上听到什么动静都不要出来，安心睡自己的就行。临睡前，蓝洛洛特意嘱咐了众人一句：好，娘知道了，娘去告诉你外祖他们一声。听吴佩瑜这样说，吴管家连忙往外走。夫人，您安心休息，老奴去告诉老太爷。吴老夫人同吴佩瑜一样，什么也不问，只管乖乖听话就行。这里面最有本事的就是蓝洛洛，听能力比自己强100倍的人，他们肯定不吃亏。万籁俱寂，月亮高高的悬挂在夜空，走了一天的人们都躺在自己的位置呼呼大睡，只有受伤的那几个哎呦哎呦的，疼得睡不踏实。伴随着几声虫叫声，一个黑影从一间屋里悄悄出来，
猫着身子，踮着脚摸到马厩的位置，发觉有陌生的气息靠近，野马警觉地看着周围，4个蹄子不停地来回踏步挪动。黑影正是胖一成，此时他手里拿着一些掺了蒙汗药的草料，想去喂野马，哪知刚一靠近，便被马蹄子一脚踢中，胸口飞出去有2米远，惨叫声在寂静的夜里格外响亮。什么声音？都醒醒，快有贼！被吵醒的一族拿刀顺着声音到了马厩这里，惨叫声惊醒了一族，却没有吵醒累极了的其他人。好不容易同意有张破床能睡觉，就算是被吵醒的人也不愿意起来去看个究竟。2天的流放让不少人明白了一个道理，那就是躺着绝对比站着舒服。就像光头李和络腮男等人听到动静后翻了个身继续睡觉。事不关己，高高挂起。一成，怎么是你？你今晚怎么没有回去？一个异族拿着火把，大着胆子凑近地上的人。你们先扶也起来，这马敢撒蹄子袭击也，你们赶紧将他绑了。胖一成捂着胸口，疼得脸上直冒冷汗。这马力气太大了，估计他的肋骨都被踢断了。头儿吩咐了，几个异族拿着刀朝着野马比划，却被野马的暴躁吓得不敢上前。看谁敢动姑奶奶的马，姑奶奶剁了你们的爪子！蓝洛洛一身寒霜地站在树荫下，手里扔出的一块石子打中异族手里的刀，哐当一声，大刀落地。拿刀的那个异族只觉得自己虎口又麻又疼。第47章，老子背后的靠山说出来，吓死你！蓝洛洛的眼神落到一成身上，开口冷如寒冰：是你要绑了姑奶奶的马？臭娘们好大的口气！你知道老子是谁吗？老子背后的靠山说出来，吓死你！一成强撑着站了起来，将大肚子往前挺了挺，努力让自己看起来有气势一些。蓝洛洛故意拍拍胸口，做出一副害怕的样子，还往后退了一步。胡心莲疼得实在睡不着，听到动静后便悄悄过来一探究竟，见蓝洛洛被那些异族围着，眼里露出嗜血般兴奋的光芒，心里的小人疯狂地叫嚣着：打他，打他，打死这个小贱人！一成被蓝洛洛害怕的模样取悦到了，脸上露出得意的表情。小娘们就是不惊吓，老子还没说靠山是谁呢，就吓成这副样子了。老子给你说，你的马踢伤了老子，你要给老子赔偿，没个180两银子，你们休想离开驿站，除非能用这3匹马抵债。话音才落，脸上便重重地挨了一个巴掌。胖一成登时气得火冒3丈，还从来没有人敢打他的脸，这小娘们是第一个。只是被气晕了头的人都忘了去想蓝洛洛是如何到他眼前的，更忘了去想蓝洛洛是如何动手打他的。你竟然敢打老子！你可知道老子表姐的表姐是皇后娘娘，到时候只要老子在表姐面前一说，皇后娘娘不会放过你的。现在3匹马已经不足以赔偿了，老子要先和弟兄们完了你这贱人，再交给皇后娘娘处置。其他一族看着蓝洛洛，均是一种这娘们完了，她摊上事了，摊上大事了，竟然将皇后娘娘的表弟给打了，让你在姑奶奶面前冲老子，你是谁的老子？姑奶奶打的，你保准让你老子认不出你来。要赔偿是吧？玩是吧？姑奶奶现在就满足你。蓝洛洛的拳头一拳接一拳地打在一成身上，直到打了10几拳后，一脚将人踢到那些异族身边。皇后娘娘不会放过我是吧？什么时候等你能见到皇后本人了，再来姑奶奶面前耀武扬威。姑奶奶告诉你，别说打你，就是皇后站在这里，姑奶奶照打不误。蓝洛洛弯腰捡起地上散落的草料，放在鼻子下面一闻，这是要给姑奶奶的马下药吗？没想到偷马不成反被马踢了，活该！胖一成身上哪都疼，尤其是肋骨的地方，肯定是被打骨折了。一成从没有如此憋屈的时候，冲着还在呆愣的几个异族喊道：你们几个还愣着干什么？一起上啊！老子就不信了，你们几个男人还打不过一个小娘们。几个异族互相看了一眼，权衡了一下利弊，以后他们还是要在一成手下讨生活的，就不能不听一成的话，哪怕是做做样子也好。几个人挥舞着大刀朝蓝洛洛砍来，躲在树后面的胡心莲双手紧紧地扣着树皮，激动的心都要从嗓子眼蹦出来了，连掌指甲被掰断了都没感觉。咚咚咚的声音响起，几个一成全被蓝洛洛踹倒在地，手里的刀也脱落了。哪个不怕疼不怕死的还来？姑奶奶不介意帮你们松松筋骨。异族们全都躺在地上哀嚎，这一脚踢得真疼，他们尽力了，以后不怕一成为了这事给他们穿小鞋了。胡心莲失望极了，还以为这些异族能比王老婆子的儿子们厉害呢，原来也是绣花枕头中看不中用，全都挨不过蓝洛洛的一脚。蓝洛洛指着大树后面，出来，别往姑奶奶过去揪你。胡心莲大吃一惊，刚想逃走，又被蓝洛洛接下来的话吓得半死，敢跑打断你的腿。看了这么半天的热闹，过来帮姑奶奶做事。胡心莲不情不愿地从树后面挪出来，嘴上堆着讨好的笑。那个洛洛，不，沈夫人，你喊姨娘做什么？姑奶奶只有娘，没有姨娘，并且娘也早死喂了。你去掰开她的嘴，将这些草料都喂她吃进去。
不是要让他的马吃下了药的草料吗？那就先让你自己尝尝。这不好吧？胡心莲本能的拒绝。那可是一成啊，他怎么敢去喂一成吃牲口草料？他怕一成明天会报复他，不喂他吃那就你自己吃。看热闹也是要有代价的。胡心莲赶紧摇头，他可不想吃草料。没办法，他只能抓起一把草料，顶着一成吃人的目光中步步逼近。一成已经被打得没了还手能力，只能靠干瞪眼表达自己的愤怒了。胡心莲一把抓住一成的下巴，将草料一点一点塞进一成的嘴里。原本的害怕也因为这熟悉的动作消失了，仿佛这一瞬间他找到了当初整治府里那些小妾的感觉。眼见着一成软了身子倒在地上睡死了过去，蓝洛洛才开口：“你走吧，这里没你的事了。”胡心莲如释重负一般朝着大通铺跑去。现在他腿不疼了，脚也不疼了，只是回到大通铺后，原本他的位置早就被人占了。胡心莲气得没办法，只能在地上躺了一夜。你们几个记住了，姑奶奶的马再出任何问题，不管是谁做的，都会算在你们头上。到时候断胳膊还是断腿，就由不得你们了。明天姑奶奶要见到3匹活蹦乱跳的马。说完，蓝洛洛便潇洒地转身离开。几个异族看着蓝洛洛的背影，一阵害怕。这么张狂的流放犯人，他们还真是第一次遇到。再看着地上昏睡的一成，心中都忍不住唾骂一句：让你平日里仗着自己是皇后表亲戚的身份胡作非为，这下踢到铁板了吧？还连累他们被踢了一脚。最后几个人忍着身上的疼，将人抬回了房。翌日天才蒙蒙亮，光头里便开始喊醒众人，准备赶路。看到几个顶着黑眼圈的异族，忍不住打趣：昨晚是去做贼了吗？怎么这么深的黑眼圈？看了一圈又接着说道：怎么没看到你们一成？哥们都要走了，总得打个招呼啊。几个异族恨得牙痒痒，却又不能说昨晚是有人去做贼了，还连累他们吃了瓜落了。蓝洛洛慵懒地从房里出来：你们几个将姑奶奶的马牵过来吧。异族听到蓝洛洛的声音，都吓得一哆嗦。昨晚那恐怖的画面又开始在眼前浮现。天知道他们为了不让马有任何状况，都安排人轮流在马厩守夜了。做异族这么多年，昨晚绝对是他们最憋屈的一晚，是他们的黑历史。第48章竹叶青。蓝洛洛看到自己那3匹精气神十足的野马，给了几个异族做得不错，你们可以下去的眼神。见此，异族总算是安心了，真怕这姑奶奶不满意不高兴再被收拾一顿。赶紧走吧。看着几个异族吃瘪害怕的样子，光头里心中一阵暗爽。娘的，这2天他受的窝囊气总算是在这里找到了平衡。这时王婆子精神萎靡的拖着断胳膊找了过来：官爷，能不能给点药？这胳膊实在是太疼了。光头里原本的好心情嗖的一下就没了，不耐烦的说道：你当官也是大夫，你想要药就能有。再说你有银子吗？没银子免谈。王婆子更蔫巴了，她没有银子，抄家来的。突然他们什么都来不及准备。王婆子耷拉着肩膀，抱着断了的胳膊，蹒跚着离开了。光头里啐了一声，都已经免费给他们接上蛊了，竟然还想着用药，真是不知道自己有几斤几两。众人差不多都已经起来，早饭照旧是每人一个粗面饼子，不过今天驿站好心的美人给他们提供了一碗凉水。沈彻在吴管家的搀扶下拐着腿走了出来，看到蓝洛洛立即委屈地喊了起来：媳妇儿，你去哪里了？彻儿睁眼都没看到你呢。蓝洛洛嘴角抽了抽，这家伙装傻已经到了炉火纯青的地步了，不过仍然像哄孩子一样哄着沈彻。这不是出来给马匹找青草吗？以后咱们全靠这3匹马赶路了，必须要对他们好一些，让他们吃得饱吃得好，才能有力气驮着你啊。好呀，好呀，下次再给大马找吃的一定要叫上彻儿。黑将军是彻儿的好朋友，彻儿也要找最嫩的青草给黑将军一家。媳妇儿，我们快点走啊，去骑大马呀。媳妇儿，你要不要和彻儿一起骑马？骑马好好玩啊。哎呦我去，恶心。蓝洛洛感觉自己都要吐了。在朝阳的照耀下，一行人再次踏上流放之路。据说从京城到西北蛮荒有3000多里路，他们才刚刚走了2日，前路漫漫，真不知道走到什么时候。昨日官差抡鞭子打人的狠劲，他们可都是亲眼目睹的。为了能平安到达流放地，他们现在都不敢去触官差的眉头，给自己招来皮肉之苦。没见被打的那些人一晚上疼得辗转反侧，不能入睡吗？一直走了1个多时辰，才传来官差让原地休息1刻钟的声音。娘，快喝点水。蓝洛洛将掺了仙泉水的水袋递给吴佩瑜。洛洛，娘不渴，一直骑在马上又没有耗费体力，这水还是留着给你们喝。若不是吴佩瑜干裂的嘴唇，蓝洛洛都要信了他的话了。虽然他们的水从没有断过，但是吴佩瑜还是觉得不能和别人的差别太明显，除非是渴得不行稍微抿一口，不然他是不轻易喝水的。他多喝一口，孩子们就得少喝一口。娘，不用省着，洛洛能找到水。您若是不喝，那大家就都别喝了。蓝洛洛做事要将水袋收起来。
吴佩瑜拗不过蓝洛洛，便连着喝了好几口水，干疼的嗓子立即得到了舒缓。就在这时，前面的树林里忽然传来一声惊叫：“啊，有蛇！”是光头里的声音。原来是光头里去林子里，方便一个没注意被蛇咬了。此时他正捂着小腿坐在地上。络腮男飞快地带着几个官兵过去查看。媳妇儿，彻儿好怕啊，蛇不会过来咬彻儿吧？沈彻一副受到惊吓的样子，抱紧了蓝洛洛的胳膊。这有什么好怕的？将蛇杀死就没事了。正好一会儿给你炖个蛇羹吃。蓝洛洛一把将沈彻推离了一些，站起来准备去捡漏。送上门的蛇还能让他偷偷溜走？就在官兵们仔细又小心地在附近寻找毒蛇的时候，蓝洛洛快准狠地一个树枝扔出去，正好插在蛇的7寸之上，将蛇钉在地上。蛇身子因为疼痛在地上来回扭动，蓝洛洛走过去，淡定地捏着蛇的7寸，将蛇拿在手里甩着。你们要找的蛇在这里，不过现在它归我了。几个官兵看着蓝洛洛，都不知道该说是他胆大，还是蛇倒霉了。寻常女子看到蛇不都是吓得连哭带喊的吗？这是蛇不是树枝，这女人竟然还拿在手里把玩。光头里看了一眼，心里踏实了。刚刚他没看清，害怕是什么剧毒的蛇，所以才大喊了一声：“头，要不要去镇子上找个郎中处理一下？”一个官兵开口问道：“不用，这是竹叶青，毒性小，只要将毒血挤出，就不会危及性命。咱们常年在山林里走，哪次都会有人被这竹叶青咬，大家不都没事吗？”光头里摆摆手。蓝洛洛仔细看了一下蛇头，这蛇确实是竹叶青的一种，是白唇竹叶青，外表酷似赤尾竹叶青。只是这种蛇比他们之前见到的普通竹叶青毒性更大。竹叶青是血液循环毒素，毒素会循着血液循环流遍全身，在伤口处理不当时则会发生危险。伤口会肿胀发硬，流血不止，剧痛，皮肤呈紫黑色斑点，经6至8小时可扩散到头部、颈部、四肢和腰背部。被咬者会出现战栗、体温升高、心跳加快、呼吸困难等症状，最后因心力衰竭而死亡。普通竹叶青咬人时排毒量较少，甚至还会出现干咬的情况，所以一般患者被咬伤后的出血症状很少，都不是非常严重，就是光头里说的那种情况。蓝洛洛虽然看不上光头里的所作所为，还是好心的提醒了一下，除了将毒血吸出来，最好再找根绳子将伤口上方勒紧，防止毒素蔓延，然后再敷上解蛇毒的草药，毒蛇出现的地方肯定有对应的解药。你们现在做这些还来得及。光头里听了不以为意，少危言耸听了，这是普通的竹叶青，毒不死人的。你们过来一个人帮我挤一下毒血。光头里看了一眼蓝洛洛，又开口：“你们是不是想趁关爷处理伤口的时候多休息？告诉你们别想那么多，关爷命大着呢，肯定会没事的。”蓝洛洛无所谓的耸了耸肩，反正他提醒了，不听那就是他们的事情了。蓝洛洛不再管光头里，有这时间他还不如进空间看看他种的那些庄稼，多吸收一些灵气。上赶着不是买卖，到时候有他们求他的时候。第49章从马上掉了下来。蓝洛洛在发现毒蛇的地方看到了几种草药，正好有能解竹叶青毒的草药，便都采了，先扔进了空间里。等他们来求他的时候，这草药就能派上用场了。吴佩瑜看着蓝洛洛拿了一条蛇回来，着实吓了一跳。洛洛呀，你拿这东西干嘛？怪吓人的，听娘的话，快点扔了吧。沈婉静更是躲在吴佩瑜的身后，闭着眼睛不敢看。嫂子，快拿走，快拿走，要吓死人了。沈婉静小时候被九公主他们捉弄，让太监们抓了蛇扔在她的身上，所以她对这些软乎乎的爬行动物有很大的心理阴影。此时她恨不得直接跳到树上去。已经死了不咬人的，这可是好东西，等中午的时候给你们炖蛇羹汤喝。蓝洛洛将已经死透了的蛇在手腕上缠了几圈，最后将蛇头和蛇尾打了个结固定。没有什么容器，只能先这么着了。还别说，冰冰凉凉的，很是舒服。其他人看着蓝洛洛的骚操作，都自觉地跟他保持了一定的安全距离。唯独沈彻凑了上来：“媳妇儿，这蛇真的死了不咬人吗？”一只大手伸过来想摸，又害怕地缩了回去，眼里又是好奇。真是将一个傻子的形象刻画得深入人心。你摸一下不就知道了。蓝洛洛直接将蛇对到了沈彻的手上，让你装傻，看你到底怕不怕。哇，真是不咬人，还冰冰凉，好舒服啊。媳妇儿，彻儿也要，你再去给彻儿捉一条好不好？蓝洛洛直接将手腕上的死蛇摘下来挂在沈彻的脖子上，何必再去抓这条送你？姐是不是对你很好很大方？还别说，这小绿蛇还挺配你的。沈彻瞪大了眼，低头看垂在自己胸前的蛇身子，又抬头看蓝洛洛，脸上的表情比哭还难看，眼睛里满是控诉。沈彻心里一阵呜呜，媳妇儿啊，我就是配合一下你，你怎么还来真的？这蛇我是拿下来还是不拿下来？他并不喜欢啊。蓝洛洛看沈彻的样子暗笑，冲他挑了挑眉，这么喜欢就挂着吧，不
不许偷偷拿下来啊，不然姐姐是会生气的。没事逗逗小傻子相公也是很好玩的，不然流放路上多无聊啊。哥哥，听嫂子的话，好好待着，哈哈哈。一旁的沈婉静忍不住笑出了声。蓝洛洛坐在阴凉里闭着眼休息，实际上他的神识已经开始巡视他的空间了。之前种的粮食和药材已经成熟，蓝洛洛将林田里所有的作物都收了放进仓库，再次种上一茬新的粮食。他的福禄空间时间流速是外界的100倍，种下去的粮食作物只要12个时辰便可以成熟。之前打猎时扔进来的野鸡野兔都已经成群，且数量还在不断增加中。蓝洛洛使了一个术法，空间里便出现了一个湖泊，将河里挤挤挨挨的鱼虾放了一部分到湖泊里。他要多多准备粮草物资，将来小天雷造反需要大量粮草，他就做他的粮仓。哦对，只有粮草还不行，还要有兵器。蓝洛洛寻思着去哪里搞些兵器，还得是符合这个时代的冷兵器。约莫过了1刻钟，传来官差催促出发的声音，大家再次拖着疲惫的身体开始赶路。光头里骑着马走在前面，蓝洛洛在后面看着他的背影，盘算着他毒发的时间。果不其然，才走了1个多时辰，光头里开始在马上晃悠起来。蓝洛洛看着那晃悠的频率，心里默念1、2、3，八还没数到，就见光头里歪着身子就从马上掉了下来。头儿你怎么了？跟着旁边的孙胜跳下马去查看光头里的情况。你们快过来，头儿晕倒了。7、8个官差跑过去，一下子便将光头里围在了中间。前面的变故一下子让流放队伍都停了下来，大家都伸长脖子往那边看去。不少人心里暗自庆幸被蛇咬的不是自己，不然到时候毒发这些官差肯定会等着人被毒死后直接就地挖坑埋了的，就像当时埋韩老太一样。韩老太，老婆子都死了，还要拉出来鞭尸，信不信我从坑里爬出来去找你？更有几个累极了的人直接坐在了地上。娘的，好不容易官差那里出了点事，还不抓紧时间休息，就是多坐一小会儿就是赚到，看样子前面还不是一会儿能解决的了的。头儿不会真的是中了蛇毒吧？当时不是已经将毒血析出来了吗？负责做饭的小六子开口说道。络腮男闻言心里一突，伸手想将光头里的裤腿撩起来，只是布料被粘在腿上一下，不好弄开。络腮男眼一闭一睁，直接暴力将裤腿撕破了。大男人怕什么疼，反正也已经晕倒了。光头里腿上的伤口暴露在众人眼前，从咬伤的地方到脚腕有一条血痕，有的地方的血都凝固了。天啊，还真是！你们看，被蛇咬的地方都已经又肿又黑了。络腮男用手戳了一下，不仅发硬，还有些烫手。再一摸光头里的额头，发热了。那会沈家那位还提醒来着，咱们都没有在意，哪成想竟真的中毒了。络腮男当机立断，你们快点去将沈夫人请过来。既然当时他能看出来，想必应该能解。我说赵松，你不能单凭他一句话就想让他给头儿解毒吧？我看还是将头儿送去前面县里的医馆吧。孙胜不满地看着络腮男，原本要去找人的小六子收回了迈出去的脚，其他官差看看络腮男，再看看孙胜，到底听谁的？他能诊断出来吴家媳妇有孕，想必是懂些医术的，能不能解这蛇毒不清楚，但是这里没有比他更合适的人了。离得最近的县城起码最少也要半个时辰，你确定他能坚持得到？孙胜看了一下面色苍白的光头里，退到一旁不再说话。小六子撒腿就要跑，又被络腮男喊住了。你们几个直接将人抬过去，一来一回的去喊人耽误时间。络腮男是忽然想起蓝洛洛这2日的行事作风，让人去喊人家不一定能看你一眼，还是将人抬过去比较保险，毕竟现在是他们有求于人了，求人就要有个求人的态度。第50章，这俩货得跟着帮忙。看着官兵们抬着光头里冲着蓝洛洛而来，吴佩瑜连忙将人拉到一旁，小声说道：洛洛，你真的能解这蛇毒吗？娘，不用担心，这毒能解，万不可逞强，那可是蛇毒，若是中毒深了，就是神医就束手无策。娘是说万一那官差中毒死了，他们再将责任推到你身上。蓝洛洛明白吴佩瑜的担忧和提醒，笑着说道：娘放心，那不是剧毒无比的蛇，当时提醒他们的时候不在意，现在解毒也来得及，就是需要的时间长了些。吴佩瑜看蓝洛洛说的云淡风轻，不像哄他的样子，便放下心来，拍着蓝洛洛的手：娘明白了，但是你还是要量力而行，千万别勉强自己。几个官兵直接将人放到蓝洛洛脚下，络腮男抱拳说道：沈夫人，当时你提醒的对，现在的确是中毒昏迷了，你看现在这个情况该怎么做？蓝洛洛低头看了一眼，还在可控制的范围内，便不慌不忙地说道：这蛇毒性稍强，在吸毒血之前已经开始蔓延了，现在已经到了小腹的位置，解毒你就说能不能解吧。一旁的孙胜粗鲁地打断了蓝洛洛的话。这时蓝玉儿姐妹2个也凑了过来，连忙附和孙胜的话：官爷，你们千万别被人给骗了，一个从小在乡下长大的人怎么可能会医术？就是估计是从小体弱多病，吃药多了，不知道跟着哪个赤脚郎中学了个认识草药的皮毛，就吹嘘自己会医术了。
蓝洛洛扫了蓝玉儿姐妹一眼，慢条斯理的说道：“既然你们这么确定本姑娘不会医术，那你们来好了。当初永宁伯府可是有府医的，府医的医术可比赤脚郎中高明多了。二位从小耳濡目染，想必医术肯定比一般人好。”蓝洛洛说完后退了几步，直接离这群人远了些。蓝玉儿姐妹见蓝洛洛退后，更加得意了，就知道这贱人是在招摇撞骗。现在被他们戳穿了吧？官爷，你们听听，他都自己承认了，人命关天的大事怎能如此儿戏？当初他在府里受伤生病，一样是要找府医医治的。既然自己会医术，为何当初还让府医医治？这女人就是个骗子。蓝玉儿姐妹两个一人一句，说的义愤填膺。你看看，就说要送到县城找大夫吧，这不是耽误时间吗？孙胜习惯性的用手去摸鞭子。赵哥，怎么办？难不成沈夫人真的不能解蛇毒？几个官差也被蓝玉儿姐妹两人的话说得七上八下。当初康王成亲的时候，他们可是真的听说康王妃是从小在庄子上长大的，并且十分不受宠的。络腮男看着蓝洛洛那云淡风轻的样子，再看向蓝玉儿姐妹两个眼里的得意和阴狠气的，直接一鞭子抽了过去。你们两个搅屎棍让开，耽误了救治时间，你们两个正好陪葬。蓝玉儿姐妹两个尖叫着躲开。官爷，我们又没说错话，他就是骗官爷们的。信不信你们再说话，大爷直接拔了你们的舌头？络腮男憎恶的怒视着二人，又是一鞭子甩过去。络腮男再看向蓝洛洛，又换了一副样子。沈夫人，只要你能解了这毒，你有什么条件都可以提出来。蓝洛洛挑眉，你觉得以本姑娘的能力，还需要向你们提条件？直接动手打服不行吗？络腮男一噎，确实是。看蓝洛洛的样子，他再次确定蓝洛洛能解这个蛇毒，再次说话的时候态度更加谦虚，还望沈夫人出手救治。以后有用得着我赵松的时候，尽管开口，哪怕上刀山下火海，赵松绝不皱一下眉头。一旁的孙胜急得都要跳起来了，可他敢怒不敢言，万一这女罗差一个不高兴，再将他暴揍一顿。光头里，你们能不能快点啊？我是中毒啊！再耽误下去，直接挖坑吧。蓝洛洛很满意络腮男的态度，求人嘛，就应该是这样式的。行，本姑娘可以给他解毒，就是这俩货得跟着帮忙。蓝洛洛指了指蓝玉儿姐妹两个，我们又不会医术，能帮什么？蓝玉儿立即开口反对。络腮男直接抽出刀横在蓝玉儿眼前，沈夫人怎么说，你们就怎么做，再逼逼一句，舌头就不用要了。真他娘的吵死了！世上怎么有这么讨人嫌话多的小娘们？明明自己什么都不是，什么都不会，还老蹦出来刷存在感，真是像苍蝇一样烦人。络腮男心里一阵吐槽，既然答应了救人，就得认真对待。蓝洛洛立即换上了一副严肃认真的表情，开始仔细的给光头里检查，看伤口，把脉，把眼皮看瞳孔，一番操作下来，得出一个结论，那就是在晚上2刻钟，这人就要死翘翘了。就算是他们将人送去最近的县城的医馆，光头里也活不到那里了。能遇上他，算是他家8辈祖宗都积德了。你们先将人抬到人少的地方，解毒为独门配方，谢绝观看。我先去采些草药。蓝洛洛指了一下不远处的大树，他往另一处杂草比较多的地方走去。外人看着他在草丛里一阵翻找，实际上是从空间里拿了他之前采摘的药材，顺便找了2株闻着奇臭无比又很苦的苍蝇草出来。苍蝇草是送给蓝玉儿姐妹的礼物。苍蝇草为作者瞎写的，只是为了剧情需要。蓝洛洛将药草交给络腮男，这些草药捣碎一会儿用，这2株气味大的最后再捣碎。络腮男闻着那臭味，差点悠出来，歪着头伸直了胳膊，将手里的草药塞给蓝玉儿姐妹。你们2个听到了？将这些草药嚼碎了。蓝玉儿姐妹2个被迫接下草药，被臭得弯着腰开始干呕。好好拿着，草药弄掉了鞭子招呼。络腮男威胁了一句。蓝洛洛心里感叹一句，干得漂亮，络腮男有前途。蓝洛洛走到树后，准备给光头里打解毒血清，拧眉看着还站着一旁是孙胜，你还不走？孙胜想说他要在一边看着，万一这女人给头儿下毒手呢？但是对上蓝洛洛那冰冷没有温度的眼神，瞬间怂了。他走就是了，何必用这么骇人的眼神看他？把你的水袋留下，清洗伤口用。孙胜赶紧从腰间解下自己的水袋，递到蓝洛洛手里。确定了没人在一旁看着，蓝洛洛开始处理光头里的伤口，挤毒血清理伤口，然后从空间里拿出一支对症的解毒血清给光头里注射下去。第51章，就是欺负你们了，怎么的？蓝洛洛的血清都打完了，蓝玉儿姐妹还拿着一堆草药和自己做心理斗争。那个臭草真的是太臭太恶心了，他们实在是下不去口啊。蓝洛洛这个臭女人不会是趁机报复他们吧？草药好了没有？官爷这伤口还等着敷药呢。蓝洛洛的声音从树后面传了出来。络腮男和孙胜一起怒视着蓝玉儿姐妹，你们磨磨蹭蹭做什么？是不是不想让官爷解毒？赶紧的，耽误了官爷解毒，你们2个就死定了。孙胜的鞭子又拿在了手里，
胡心莲眼睁睁地看着自己的2个女儿被人故意为难，手碰到自己身上的鞭痕，想过去为女儿们求饶说情的想法立马就烟消云散了。就是嚼个草药，不疼又不痒。他若是去了，少不了惹怒关爷，再招来一顿鞭子。再转念一想，女儿们替关爷嚼草药，也算是关爷的救命恩人了。说不得女儿们就这样能入了关爷的眼，以后少不了会多照顾他们一些。这样一想，胡心莲便更加安心地坐在地上等着了。蓝月儿和蓝心儿真想将那恶心人的草药扔地上，但是他们不敢，鞭子抽身上实在是太疼了。余光看到亲娘正坐在地上看着他们，视线对上的时候，胡心莲更是给了他们一个催促的眼神。2人没了办法，深吸一口气，又委屈又无助地按着蓝洛洛说的，先将解毒的草药塞进嘴里，快速地咀嚼。草药的味道实在是不怎么样，2人原本还算清秀的脸上五官都要挤在一起了。旁边围着姐妹2个的官差都忍不住地吞咽了一下口水，脸上跟着做着相同的动作，真是看着就苦。将咀嚼好的草药吐在手里，2人又深吸一口气，将那苍蝇草塞进嘴里。哟，那又臭又苦的味道直击2人的灵魂深处，这才刚塞到嘴里都这么难忍了，再咀嚼几下。蓝月儿姐妹2个惨白着小脸，豆大的泪珠里盛满了2个人的委屈和无助。随着嘴里的动作，那股又臭又苦的味道更加强烈，几个官差就被熏得离了2人远了一些。草药好了没？蓝洛洛又开始催促了，语气里都能听出他在发飙的边缘了。哟，好了，哟，好了，就赶紧送过来，再耽误时间，你们是想要谋害性命吗？蓝洛洛立马给自己用了个小法术，确保闻不到那巨臭无比的味道。蓝月儿姐妹每人一手拖着一坨绿油油的令人恶心的草药渣渣，一手拖着一坨都不能看得黑乎乎的东西走到大树那里。络腮男不知道从哪里找来一块破布，将2个鼻孔都塞了起来。就这样还要用手捂着鼻子和嘴巴？药材这样可以了吗？瓮声瓮气的声音从络腮男的手指缝里挤了出来。蓝洛洛抬头看了一眼，忍着想笑的冲动点了点头。就这样吧，你们2个先将那绿色的草药敷到关爷的伤口处。蓝月儿一听要让他们亲自动手给光头里敷草药，心里立马不愿意了。他们还是尚未出阁的姑娘好不，怎么能这么直接去摸外男的腿呢？这样想的，嘴里也说了出来，这怎么行？男女授受不亲，若是这样做了，我们姐妹2个还要不要名声了？难不成你是要这个关爷亲自去做？名声？你们现在还有名声吗？名声早在京城的时候就跟你们没有关系了。蓝洛洛不屑地看了蓝月儿一眼，一旁的孙胜早就忍不住了。你们2个还他娘的有完没完？哪个被流放的女子还有名声？信不信老子晚上就办了你们？赶紧的去敷草药。迫于孙胜的淫威，2人不得不亲自将手里的草药敷在光头里的伤口上。正要将那臭草也敷上时，却被蓝洛洛叫停了。那个药就不用了，只那些草药就够了。不用，够了。这句话像一道晴天霹雳一样炸响在姐妹2个的头顶。蓝月儿扭曲着脸怒视着蓝洛洛。蓝洛洛，你故意的是不是？你故意让我们去嚼这个奇臭无比的草药，就是为了报复我们之前对你的那些捉弄。蓝洛洛先用一块干净的布将光头里的伤口包扎好，才站起身子为蓝月儿解疑答惑。你说的太对了，姑奶奶就是故意的。怎么样，姑奶奶送给你们的礼物好不好？是不是很享受？你个毒妇！蓝月儿将手里的臭草渣子赶紧甩了出去。你简直是欺人太甚！蓝仙儿真想一把将手里的臭草渣扔在蓝洛洛的脸上。就是欺负你们了，怎么的？有意见？有本事来打我呀！姑奶奶心情好给你们送个终身难忘的礼物，心情不好直接弄死你们。比起这2人之前对原主做的那些，他现在对他们还是比较仁慈的，更别说原主还是死在了他们手里。现在他就是要慢慢的折磨他们，一下子将人弄死了有什么意思？就让他们活着的时候能时不时的收到他的特殊照顾，看着他越来越好，越走越远，而他们一家只能在泥里土里苦苦挣扎。姐就是喜欢看你们明明很恨我，却又干不掉我的憋屈样子。哦，忘了告诉你们，这个味道会持续1个月之久，不止这样，还能吸引各种可爱的小昆虫。接下来的时间就慢慢享受你们的特殊待遇吧，不要太感谢我哦。哈哈，蓝洛洛那肆无顾忌又明目张胆的嘲笑，让蓝月儿再也控制不住啊呀的疯狂大叫起来。蓝仙儿眼见着几只豆大的苍蝇开始围着他嗡嗡转圈飞舞，太臭了，你们2个滚远点！这2人又臭又吵。孙胜挥着鞭子将2人赶到队伍的末尾处。接下来的1个月，2人不仅要忍受身上散发的恶臭，还要忍受那打都打不走的各种苍蝇虫子，更是被家人嫌弃孤立。2人就真的是臭出了一定的境界。沈夫人，这样就算解毒成功了吗？络腮男看着依旧昏迷不醒的光头里问道。你们应该庆幸能第一时间来找本姑娘。实话告诉你们，要是再晚来3刻钟，就是大罗神仙也就不回来了。毕竟中毒深了些，
就算是苏醒也是需要时间的。你们最好在这附近找找有没有合适休息的地方。孙胜听了，心里一阵后怕，他当时还让去送最近的县城呢。若真是那样，头儿绝对就见不到明天的太阳了。幸亏他没有拦着络腮男，这样想着，孙胜看了一眼络腮男，发现对方并没有注意他。我带几个人去前面找找。第52章，他就是一个恶魔和天使的结合体。蓝洛洛又嘱咐了络腮男一些需要注意的地方，便离开了。吴佩瑜等人还在原地焦急地等着。娘，没事了。蓝洛洛不等吴佩瑜张口问，便主动说道：“蛇毒已经解了，就是一会半会还不会醒。为了安全起见，会在前面找个合适的地方暂时休整。”好，解了就好。你不知道娘都要担心死了。吴佩瑜赶紧拉着蓝洛洛坐下休息一会儿，并把手里的水袋递给他。忙着这么久，肯定又累又渴，快喝点水。嫂子，给你说个好笑的事，就那姐妹两个不知道得罪了哪路神仙，全身臭烘烘的，不止臭，身边还围绕着很多苍蝇虫子。哈哈，现在连他们娘都恨不得远离他们8丈远，看他们两个崩溃抓狂的样子，真是太解气了。哈哈哈！沈婉静笑得前仰后合，眼泪都流了出来。冯嬷嬷也在一旁笑得直不起腰，这就是报应，活该。很快，孙胜他们在5里之外的地方找到一个山洞，派了一个人回来报信。孙胜带着2个人留在那里收拾他们晚上要休息的那一块地方。蓝洛洛他们是第一个到达的，选了一处靠近洞口又比较平整的地方，方便进出又不会有太大的味道。吴家人便选了靠近蓝洛洛他们的一片地方。安排好后，看天色还早，蓝洛洛便打算带着沈婉静在附近转转，采摘一些药材。婉静，嫂子带你去采药材。见蓝洛洛要带着沈婉静出去，周雪晴和杨晓云扭捏又不好意思开口：“表弟妹，能不能也带着表嫂？这里蚊虫多，表嫂想跟着你采一些能驱赶蚊虫的草药。就是表嫂不认识药材，你能不能教教表嫂？”周雪晴声音越说越小，生怕蓝洛洛不同意带着他们。杨晓云也紧张地捏着衣角，小心翼翼地看着蓝洛洛。毕竟他们什么都不懂，跟着去就是给人家增加麻烦了。这有什么不可以的？大家一起去啊！悠悠和笑笑表妹要不要去？蓝洛洛冲着周雪晴他们露出了一个和善友好的笑容。蓝洛洛心里一阵吐槽，他有那么可怕吗？他的暴力凶残都是针对坏人和仇人，好不？对他好的人，他也是会释放善良真心对待的。他就是一个恶魔和天使的结合体。听了蓝洛洛同意的话，周雪晴和杨晓云眼里瞬间会溢满了欢喜的光彩。尤其是吴悠悠和吴笑笑姐妹两个，没想到那个看着又凶又暴力的表嫂还愿意带着他俩玩。表嫂也不是那么可怕嘛。两人马上一左一右的挽着蓝洛洛的胳膊，将沈婉静都挤到了一边。姐妹两个都是吴太傅的孙女，吴悠悠是大房的小女儿，今年13岁；吴笑笑是二房的小女儿，14岁。沈婉静嘟着嘴表示不开心了，那是她的亲嫂子。好在蓝洛洛很快抽回了胳膊，又让她阴转晴。你们两个这样子，妨碍表嫂抓蛇了。啊，还有蛇啊！沈婉静吓得都尖叫起来，吴悠悠姐妹俩也害怕的不行。他们是不是不去比较好？野外肯定有蛇呀，不过跟着嫂子，你们是绝对安全的。闻言，几个女子才放下心来，跟着蓝洛洛去附近。蓝洛洛手里拿着一根棍子，在草丛里一阵敲敲打打，看到草药便给几个人仔细讲解一番。其他人看蓝洛洛拿着棍子在草丛里认真敲打的样子，一时间都慌乱起来，害怕山洞里也会进来蛇，纷纷推搡着自家的男人出去驱赶蛇。被烦得没有办法，几个男子大着胆子学蓝洛洛的样子，拿着木棍在洞口处一阵敲打。几个官差也懒得管，多敲打一会儿更好，省得他们再去做了。就是看着还昏迷不醒的光头里，几个人的心里还是七上八下的。他们想去问问头到底什么时候醒，但是想到蓝洛洛的凶残样，万一惹了这煞星。蓝洛洛带着几个人采了不少草药，他还打了几只野鸡和兔子，将兔子和野鸡交给郑管家去处理。几个人便一起将草药分类，蓝洛洛又仔细地给他们讲解草药的处理方法。吴家几个人听得都十分认真。流放路上，家里人难免会有个头疼脑热的，能多认识几种草药，到时候有什么事也会多几分机会。蓝洛洛也愿意让他们多学一些，有事求人不如自己掌握相应的本事，没准以后他还能多几个帮手呢。蓝家人看到那一堆杂草，都嫌弃地撇了撇嘴。胡心莲还在为蓝洛洛捉弄他的2个女儿，气愤不已。因为身上臭，蓝玉儿姐妹2个都被蓝家人赶出了山洞，委屈巴巴地缩在离洞口不远的地方。胡心莲想给2个女儿出去，见此又忍不住嘴贱的开口，拔几棵杂草还真当自己是神医了。那么能耐官爷怎么还不行？有些人啊，真是人家说什么就是什么，也不怕那些所谓的草药有毒，到时候害了自己就得不偿失了。沈婉静听胡心莲诋毁嫂子，小脾气忍不住了，哼，3岁小孩子都知道是要3分毒的道理，你这么大岁数了竟然不知道？就是
这些草药是否有毒无所谓，只要不是臭的，能招苍蝇就行。自己家一堆破烂事，还有心情说别人的风凉话，小心烂舌头。哼，这么有本事，等自己生病了别吃药啊，小心哪天自己被草药毒死了。吴悠悠和吴笑笑一人接一句的对着胡心莲脸上的表情又扭曲了。络腮男过来询问蓝洛洛关于光头里的事情，听了后也是瞪了他一眼。有些人就是不长脑子，每次都主动送上门被骂，真不知道是不是天生的贱骨头。胡心莲不敢再说话，吓得跟老鼠见了猫一样躲到自家的地方。几个小妾看胡心莲憋屈的样子就一阵舒爽，活该，真可惜蓝洛洛这次没有动手打他。沈夫人，这人什么时候能醒过来？其他几个官差也竖着耳朵听，不仅是为光头里担忧，更是担心不能按时抵达流放地，延误了押送时间，他们都会受到惩罚的。蓝洛洛抬头看了看外面的天色，又去查看了一下光头里的情况，估摸着用不了半个时辰就要醒了。听了蓝洛洛的话，络腮男几个人放心了。第53章，救他？凭什么救他？果然过了没多久的时间，光头里悠悠转醒。头儿，你醒了，大家快来，头儿醒了。小六子惊喜的喊叫在山洞里格外响亮，几个官差围着光头里开始嘘寒问暖。光头里缓慢地转动眼睛看向四周，这是哪里？我怎么了？头儿，你中蛇毒从马上摔下来不记得了？光头里恍然了一下，哦，想起来了，当时他骑着马忽然感觉头晕无力。谁救了我？你们去找大夫了？光头里刚醒来，有点反应迟钝。头儿，是沈家夫人救了你啊，你不知道当时情况可凶险呢，沈夫人都说了，若是再晚3个钟头你就没命了。光头里看了一下外面黑漆漆的夜色，再看看头顶的山洞，确定了他们在荒郊野外，也想起来了当时蓝洛洛提醒他处理伤口，他没有在意，没想到他真中了蛇毒，而蓝洛洛救了他的性命。再想到他之前答应人的事情，虽然他被蓝洛洛震慑住了，不敢轻举妄动，但总归他是存了坏心思的。你们是不是答应了他什么条件？光头里转头看向孙胜，头儿，你莫不是头脑还发热呢？小六子将手放在光头里的额头上，这也不烧啊，头儿，你觉得人家还用得着向咱们提条件吗？人家一瞪眼，咱都吓得跟孙子似的。光头里和孙胜几人想敲小六子一顿，却也明白他说的是事实，他们就是打不过惹不起。头儿，呵呵，小六子去请沈夫人过来，再给你检查一下。感受到几人想要揍他的目光，小六子赶紧找个借口离开。看到蓝洛洛在闭目养神，小六子踌躇着不敢上前，他怕打扰了蓝洛洛，换来一顿打。还是吴佩瑜看他要哭不哭的样子，觉得好笑，帮了他一把。洛洛，这个小哥找你。昏迷的那个已经醒了，估计是想让你再过去瞧瞧。小六子立马向吴佩瑜投去了感激的眼神，趁机开口：沈夫人，我们头儿醒了，不知能否请沈夫人再去给看看。蓝洛洛睁开眼，扭头看了不远处的光头里一眼，不用，蛇毒已经解了，只要他不再做坏事亏心事，一会半会儿还死不了呢。光头里自然听到了蓝洛洛的话，思来想去，决定还是以后路上多给蓝洛洛提供方便，至于答应人的事，他做不到也不做了。光头里坐起来，在孙胜的搀扶下走到蓝洛洛面前，多谢沈夫人的救命之恩，明日应该能到古树县，我们要去补给，你可以一同前往。还有这一路上不会太平，你们也要随时惊醒着些。孙胜想了想，还是隐晦地提醒了一下蓝洛洛，这么厉害的人，想必知道他的言外之意，只要你不在背后捅刀子，不管遇到什么危险什么人，都会让他们有来无回，没人能伤得了沈家人。蓝洛洛一番霸气的话说的沈家的几个人感动的想哭。沈彻，媳妇儿威武，被媳妇儿护着的感觉真好。天色不早，那就不打扰沈夫人休息了。大男人能屈能伸，该低头时就低头。光头里说了自己该说的便回去了。夜晚，山洞里的人都熟睡起来，缩在洞口外面的蓝玉儿姐妹在苍蝇虫子的陪伴下抵不住困意也睡着了。远处的山林里还会时不时的传来野兽的叫声，负责守夜的络腮男警惕地看着四周，又给火堆添了几根干柴，让火势更大一些。忽然山洞内响起一阵妇人的惊呼声，风儿，风儿，你怎么了？你快醒醒啊，千万不要吓娘啊。胡心莲的哭声将熟睡的人们都吵醒了，不少人都揉着眼睛生气的咒骂，大半夜的哭什么哭，还让不让人睡觉了？原来是蓝永峰发热了，白天被打的伤口此时红肿发炎，现在他烧的嘴里正胡言乱语。胡心莲原本也因为身上的伤睡不踏实，听到儿子的说话声起来查看，才发现蓝永峰全身烫得厉害，这才惊慌失措地喊叫起来。胡心莲推了推蓝泽浩，想让他起来一起照顾儿子，却发现他睡得跟个死猪一样，怎么都喊不醒。蓝泽浩的几个小妾倒是被吵醒了，但是没有一个人起来帮忙。胡心莲爬起来去官兵那里求救，官爷，官爷，我儿子发热了，求求你们去请个大夫吧，再晚了我儿子就要烧坏了。胡心莲此时已经吓得六神无主了，早已忘记
他们现在身处荒郊野外了。喊什么喊？没见到官爷正在睡觉吗？孙胜被吵醒了。官爷，救救我儿子，他发热了。胡心莲跪在地上去拽孙胜的裤腿。滚！老子又是大夫，不就是发热吗？又不会烧死人。等天亮了，赶到县城自己去找大夫。孙胜生气地踹了胡心莲一脚。流放路上什么样的情况没有？发热那可是太常见了。有银子的可以等着到镇上或者县城找大夫抓几副草药，没银子的那就自己硬挺过去。大夫？胡心莲眼前一亮，想起了蓝洛洛，他都能解蛇毒，肯定也能医治发热。胡心莲转头又去了蓝洛洛那里。洛洛，求求你救救你弟弟吧，他发热都开始胡言乱语了。蓝洛洛被吵醒了，很不高兴，他是有起床气的，更何况还是被胡心莲吵醒的，就更不会有好脸色的。你找错人了，一个乡下长大的丫头怎么会医术？你还是听官爷的话，等天亮了到镇上去找大夫吧。说完便又翻了个身，用后背冲着胡心莲。哪知胡心莲为了儿子豁出去了，伸手去拽蓝洛洛的胳膊，想将人从地上拽起来。蓝洛洛，求求你救救凤儿吧，他可是你弟弟啊！蓝洛洛挥手将人甩到一边，我没有弟弟，我娘只生了我一个。再说一遍，姑奶奶不会医术，想要治病等着天亮。胡心莲从地上爬起来，你怎么那么狠心？明明你之前还采了那么多草药，你去救救凤儿怎么了？蓝洛洛一把捏住胡心莲的下巴，救他？凭什么救他？救了他以后为自己添堵吗？当初我在庄子上病得要死的时候，怎么没见你们为我请大夫？当初在府上被你的几个儿女捉弄得头破血流的时候，怎么没见有大夫为我处理包扎伤口？现在你儿子发热了，你着急了，告诉你，老娘不会医术，更不会救。蓝洛洛气得胸口剧烈起伏，觉得心脏又抽疼了起来。第54章，这银票哪里来的？蓝洛洛用手捂着心口，使劲地揉捏了2下，那种疼痛的感觉才减轻。他还背负着原主的一条命，他是不可能去医治曾经欺负羞辱过原主的人。滚，别再来烦我！蓝洛洛松开胡心莲的下巴。蓝洛洛，你怎么这么铁石心肠？难道你就真的见死不救吗？胡心莲见蓝洛洛油盐不进的样子，气得破口大骂。啪的一声巴掌声响起，冯嬷嬷一巴掌将胡心莲扇得歪了头。胡氏，闭上你的臭嘴！你死了这条心吧，就算小姐答应，老婆子也是不答应的。胡心莲不可思议地看着冯嬷嬷，她没想到一个下人居然敢打她。你个下贱胚子老刁奴，竟然敢打我！此时山洞里的人大部分都被吵醒了，全都关注着这边的情况。冯嬷嬷继续说道，就你也好意思说我家小姐铁石心肠？你不铁石心肠，能怂恿那个臭男人将一个刚出生的婴儿扔到庄子上，不闻不问，任其自生自灭？你不铁石心肠，能任凭一个身无分文的下人带着一个发烧的5岁孩子在伯府门前跪了一整天而无动于衷？你不铁石心肠，能说一个5岁的孩子是扫把星，就算是病死了也是活该？你不铁石心肠，能让庄头在寒冬腊月里严禁我们主仆2人烧柴取暖？冯嬷嬷每说一句话，胡心莲的眼神就闪躲一下。冯嬷嬷越说越气，恨不得现在就将这个坏女人生吞活剥了。我们小姐这么多年能好好的活下来，全靠老天垂怜，哪次生病不是硬生生抗过来的？怎么到了你儿子这里就不行了？一个发烧而已，我家小姐当时那么小的人都能扛过来，你儿子这么大了也一定行。冯嬷嬷又一步逼近胡心莲，还有我家夫人，你敢说夫人当时在孕期时你没动过手脚？你敢说我家夫人当时难产跟你没有关系？你敢说当时你没有重金收买产婆？所以你死了这条心吧，你儿子就是病死也跟我家小姐没有关系。有在这求我家小姐的功夫，你还不如多去求神拜佛。蓝家的人都默不作声，因为冯嬷嬷说的这些他们大部分都是知道的，就算是不知道的那些也一定都是真的。吴佩瑜和吴家人就不一样了，他们知道蓝洛洛从小生活的不好，但是从来不知道竟是这么惨。都是大家族出来的人，虽然吴家后院简单没有那么多杂七杂八的事，但是他们常年混迹在贵妇圈子里，没有却不代表他们不知道不熟悉大家族后院的那些阴私手段。仅凭着冯嬷嬷的几句话，他们都能脑补出蓝洛洛这些年的悲惨遭遇。寒冬腊月不能烧柴取暖，他们都想象不到这2个人是如何熬过来的。吴家的几个妇人听了都忍不住抹起了眼泪，都是当娘的人最听不得这样的事情了，心里都想着以后对蓝洛洛再好一些，心里都在感叹着蓝洛洛能平安长这么大真的是命大。对于蓝洛洛坚持不去医治蓝永峰也很是理解，未经他人苦，莫劝他人善，你若经我苦，未必有我善。现在他们已经完全明白蓝洛洛为何这么憎恨蓝家那些人了。将心比心，若是换做他们，也一定甚至比蓝洛洛对蓝家更加狠。胡心莲见这招实在行不通，只好灰溜溜的回去照顾儿子。沈婉静抽噎着，嫂子，你真是太可怜了，以后婉静就拿你当亲姐姐看待，以后一定不跟你抢娘。沈彻也眼泪汪汪的说道，
媳妇儿，你小时候好惨啊，比彻儿还要惨。以后彻儿要对媳妇儿好，特别的好，比对娘亲还要好。蓝洛洛内心翻了个白眼，谢谢，但是大可不必。胡心莲后半宿一直没睡，不断的替蓝永峰擦额头和身上的汗，顶着一双熊猫眼熬到了天亮。蓝泽浩听到胡心莲说蓝永峰一晚上都在发热，只是看了一眼便责备胡心莲没有照顾好儿子，接着又埋怨他没教好孩子。若不是胡心莲娇惯孩子，他儿子也不会像泼妇一样撒泼，还连累他也挨了几鞭子。还有原本他十分看好的2个女儿，看看现在都变成了什么样子，不仅奇臭无比，身边更是围绕着黑压压的一片大头苍蝇，看着就让人恶心。等到再次出发，蓝泽浩只顾自己一个人走，蓝家的其他人更是没有一个人去帮他。胡心莲只好拖着疲惫的身体半扛着蓝永峰。天气热，负担又重，走几步胡心莲便气喘吁吁，很快便落到了后面。好不容易到了古树县城外，胡心莲去求官兵允许他带着儿子去城里看大夫。想要进城可以，必须先给官爷交5两银子的保证金，并且这银子是不退的。光头里对着胡心莲说话时语气很冲，这妇人太恶毒了，他自认为自己就不是个好人，哪知这胡氏比他还恶毒心狠。官爷，您就行行好吧，罪妇身上实在是没有银子啊，能不能先赊欠着？胡心莲舔着一张脸讨好着光头里，你没有银子关老子什么事，交银子进城没有免谈。光头里说完便拉开了与胡心莲的距离，连银子都没有还想着进城看大夫？你以为大夫都是大善人，能白给你看病吃药？也不撒泡尿看看自己现在是个什么鬼样子，送给乞丐都嫌你又丑又脏。胡心莲没有银子，有些绝望地站在原地，阴沉沉的双眼就那么死死盯着城门口的方向。孙胜嘴里叼着一根干草，上下打量了一下胡心莲，嫌弃地摇了摇头。这娘们就是上赶着投怀送抱，他也不一定能接受。孙胜对着流放的人开始询问有没有要去进城采买的，虽然大家都很想去购买需要的东西，但是都苦于身上没有银子。抄家太突然，大家都没有准备。吴文和同样想进城，妻子有孕在身，他想去买点保胎药和补品什么的，可是一文钱难倒英雄汉。就在他埋怨自己没用的时候，没想到手里被吴太傅塞了一张纸团，拿着进城去买一些用得上的东西。吴文和定睛一看，差点惊得喊出了声，连忙捂着自己的嘴小声说道：祖父，这银票哪里来的？第55章，祖父这是藏了多少银票？吴文和只觉得自己手心发烫，这100两银票如今在他眼里就是一笔巨款，让他全身燥热。之前他和几个兄弟还叹息大家都没来得及藏些财物，没有银子，这路上肯定是要吃很多苦的。哪知现在祖父给了他天大的惊喜，看来姜还是老的辣，藏银子的本事必定是与祖母斗智斗勇练出来的。吴太傅将吴文翰也喊了过来，文翰、文和，你们2个进城去采买，记住只能买路上需要的东西，切不能与人发生冲突。吴文翰比吴文和大1岁，是堂兄弟关系，是二房的大儿子。祖父放心，孙儿心里有数。兄弟2个齐齐点头。今时不同往日，他们再也不是衣食无忧的少爷，明白每花1文钱钱都要做精细的打算。蓝洛洛几个人也商量好了，由他带着吴峰进城采买，先去买马车厢，再买其他必要的东西。想着吴家那边一大家子人，娘，我们去问问外祖他们要不要一起去，若是他们没有银子，咱们可以先借给他们。吴佩瑜听了蓝洛洛的话，心里很是慰贴，儿媳妇还能想着她的娘家，这就很难得。洛洛，你这孩子就是招人喜欢，娘很开心你能想着吴家人。放心，你外祖有银子，不会向咱们借的。最后一句话是吴佩瑜小声说的，只有蓝洛洛能听到。吴佩瑜带着蓝洛洛来找吴太傅，爹，洛洛要去城里采买，家里怎么安排的？吴太傅指了指吴文和兄弟俩，文和文翰去，事发突然，咱们什么都没准备，总要买些路上的必需品。文和媳妇又有孕，几个孩子又小，也要给他们买点易保存易消化的糕点，天天只吃硬饼子，孩子们哪里能扛得住？外祖父，不如你们也买辆马车吧，这样路上会好过一些。蓝洛洛开口说道。买马车？吴太傅正愣了一下，流放的犯人还能坐马车吗？表弟妹，这能行吗？那些官差能同意吗？吴文和有些心动，家里确实需要马车，哪怕就一辆让老人、孩子、孕妇乘坐也好。买马车要不少银子，咱们有那么多银子吗？吴文翰觉得这是在别人那里不行，但是表弟妹出马肯定没问题，就是担心银子不够。有钱能使鬼推磨，只要银子到位，没什么不行的。蓝洛洛其实想说的是，只要拳头硬，官兵也不敢不同意，话到嘴边就变了。反正有他在，官差肯定不敢为难吴家的。吴太傅看着一脸笃定的蓝洛洛，想着遥远又艰难的流放路，决定就按蓝洛洛说的做。兢兢业业，任劳任怨，为皇家为百姓筹谋了大半辈子，到头来落得抄家流放的下场。现在他要为了家人长一次反骨。吴太傅不知道又从哪里抠出一张银票出来，拿着买马车。
那潇洒利落拍银票的样子，看得吴文和吴文翰兄弟俩一愣一愣的。乖乖，祖父这是藏了多少银票？这都200两了。不过他们知道现在不是问这个的时候，有什么话还是从城里回来再问也不迟。吴文和将银票仔细地放在胸口的位置，确定放好后，又用手拍了拍。表弟妹，你那里有没有碎银子？能否先借10两？等一会儿进了城，将银票换开后就还你。吴文和只有2张银票，官兵每人要5两银子的进城费，他要提前准备出来。万一官兵不同意进城银子回来再补，他那100两的银票就保不住了。蓝洛洛直接从袖口里摸出10两银子借给了吴文和。一旁的吴文翰就：他们怎么都有银子？蓝洛洛带着人和马去找官差，我们要进城。光头里看着蓝洛洛，一个时辰的采购时间，进城费每人对上蓝洛洛那清冷的眼神，你们赶紧进去吧，时辰到了要按时回来。犯人进城需要跟着官差一起的话，想了想也没说出来。他知道说了蓝洛洛也不会照做的，倒还不如不说。吴文和立马将手缩了回来，死死地攥着手里的银子。真好，省了10两的进城费，可以多买好多东西了。一旁的胡心莲看着要踏入城门的蓝洛洛4人，眼里像淬满了毒，不满地质问光头里，为何他们进城不收银子？老子怎么做事不用你教，想进城就交银子，没银子就安静地在外面等着。光头里没好气地喝道。胡心莲失魂落魄地往回走，正巧听到大房的几个人在说话，大房的几个子女正缠着马月梅要银子进城采买。对，大房和3房的人有银子。胡心莲像抓到救命稻草一样冲过去，大嫂，大嫂，你借我10两银子吧，风儿烧得那么厉害，要看大夫啊。马月梅像躲瘟疫一样往后退了2米远。胡氏，你想什么呢？借你10两银子，你也真好意思开口？我家可没银子借给你。他手上就这10两银子，自己都舍不得进城买东西，怎么可能借给胡心莲？这可是他们一家的保命银子。大嫂，求求你了，5两，5两也行。等以后风儿有出息了，一定还你5倍，不10倍的还你。马月梅呸了一声，就你家蓝永峰的德性，能有什么出息？还10倍还，真是笑死个人了。你能不能活着走到流放地都不好说。马月梅说完便不再理胡心莲，任由他怎么哭求。胡心莲转头去求3房，结果还是一样，3房的人说的更加难听。胡心莲没了法子，只能回去继续照顾发烧的蓝永峰，心里将蓝洛洛和蓝家其他人恨得要死。蓝洛洛一行4人进了县城之后，打听了牲口市场的位置后，便直奔那里而去。越靠近牲口市场，臭味越加明显。蓝洛洛用了法术，让自己闻不到那些气味。至于吴家兄弟和吴峰，就只能靠自己的一身正气了。让吴峰留在外面看着马匹，蓝洛洛3人进了市场里面。刚刚踏进牲口市场，扑面而来的臭气和热气熏得吴文和2人差点掉头就跑。但看到蓝洛洛面不改色，连眉头都不皱一下的样子，他们只能深吸一口气，淡定地走了进去。总不能武力值比不过人家，连忍受臭味的能力也要落后吧。第56章，万一最后那马想通了呢？蓝洛洛环顾一圈，这里售卖的种类还比较多，驴子、骡子、耕牛，还有羊和狗，零零散散的分散在不同的位置。见来了客人，不少牵着牲口或者在一旁守着的人都迎了上来。几位客人要买牛吗？看看我家的牛体格健壮，牙口好，才刚刚2岁，要是买回去能耕地能拉车，可以用好多年呢。蓝洛洛看了一眼，这牛确实不错，不过他们还是要先去看看马匹，便友好的冲着男子摇了摇头，继续往里面走。卖牛的人退了回去，接着守在大黄牛身边，等着下一波客人。客官，看这驴咋样？才养了1年的驴，正是干活的时候，拉磨拉车样样行，就是买回去不干活，杀了吃肉也是很好的。客官，这驴肉可是好吃着呢，鲜美细嫩又嚼劲。许氏听了主人说要将驴杀了吃肉，原本还安静的小毛驴嗯啊嗯啊的叫了起来，2只后蹄子不安的刨着地，扬起的土正好全飘到了卖驴人身上。嘿，你个小倔驴找打呢？卖驴的鞭子高高扬起，又轻轻放下，他怎么舍得打他心爱的小毛驴？一旁卖骡子的见4人没买牛也没看驴，赶紧的上前介绍自家的骡子。客官，要骡子吗？比牛便宜，比驴力气大，拉车耕地的活都能干。卖牛的，卖驴的。这时一个管事模样的人走了过来，3位是要买什么牲畜？你们这里没有马匹吗？蓝洛洛看了外面这些，并没有马。有的有的，马匹价格比较贵，在另外一边。客官往这边走，管事的并没有因为蓝洛洛3人身上的粗布衣服而怠慢，来者是客，笑脸相迎是他们的规矩。万一是哪个富贵人家的公子少爷特意穿的寒酸呢？管事的带着蓝洛洛他们穿过一个院门，到了后面的一处院子，只见这里面大大小小拴着10几匹马。客官，马匹都在这里了，相中哪个可以拉出来溜溜？这些马都是什么价格？吴文和最关心的就是价格问题，太贵了他们应该是买不起。
这边的5匹都是60两，那边的3匹是50两，还有那3匹是55两，剩下那几匹小马驹便宜些，要30两。管事的话让吴家两兄弟都有些肉疼舍不得了，这也太贵了，50、60两买一匹马，再加上马车。掌柜的，还有没有便宜些的？这50、60两一匹马太贵了。管事的一听嫌贵，立马说道：客官，这价格可真是良心价了，50、60两买一匹马真的不贵，那60两的马匹能日行7、800里，能和千里马媲美了。吴文和兄弟两个平日里很少接触这些，并不太懂如何挑选马匹，更不会讨价还价，都求救般的望向蓝洛洛。表弟妹，你看这马值这个银子吗？蓝洛洛通过神识扫了一圈，这些马匹看着好，其实也就比一般的马好上一些，远没有管事的说的好，不过仍是装模作样的凑进去看一匹马的牙齿。掌柜的，这些马都不太合眼缘，并且还是贵了点，还有没有别的马？蓝洛洛心想，我也不会还价呀。管事的踌躇了一下，说道：便宜的倒是有一匹在那边的角落里，那马脾气大得很，自从来了这里就不吃不喝，更不让人靠近，现在那马已经饿得皮包骨头了，原本油光水滑的皮毛现在都开始脱落了。一说起这个管事的，就是一阵心疼，好不容易得了一匹好马，想着卖100两的高价呢，哪知最后砸手里了。这马没有其他的病，就单纯是饿的。蓝洛洛对这匹马来了兴趣，对，这都将近10天了，一直滴水未进，真是愁死个人了，用不了几天这马就得饿死。管事的现在是满脸愁容，当初是花50两银子买来的，现在这马这样，他想杀了吃肉也有点舍不得，总想着再等等，万一最后那马想通了呢？带我们去看看吧。蓝洛洛觉得在脾气大的马闻到了他空间里嫩草的味道，还不得乖乖就范，烈马变成软萌萌的小白兔。行，不过客官要距离远些看，这马别看现在瘦得不成样子了，力气还是很大，千万不能被踢到了。几人在管事的带领下看到了最里面的一个小马厩，一匹脏兮兮的白马正虚弱地躺在马厩里，看到有人来了，立即又挣扎着站直了身子，并且眼神凶狠地盯着蓝洛洛几个人，大有你们要是过来就同归于尽的架势。表弟妹，还是算了吧，这马看着一副马上要死的样子，咱买不起马，还是去看看骡子吧。这马就是买回去吃肉都不够大家伙分。吴文和兄弟两个都看不上这病恹恹没几天活头的白马。掌柜的，若是这马能吃我喂的东西，你是不是能便宜卖？并且我们买其他的马也能给优惠一些。管事的琢磨着蓝洛洛这话的真实性，他不相信蓝洛洛能征服了这匹白马。行，只要这马能吃能喝，那就10两银子卖给你，当初这马可是50两买回来的，你们再买其他牲畜都给你们最优惠的价格。管事的决定赌一把，万一成了，他能捞回10两银子，不成他就等着这马饿死后炖了吃肉。蓝洛洛随手抓了一把草料就靠近白马，白马鼻子里噗噗的往外喷气，眼神里抱着拼死的决绝和冷意。从白马的眼神，蓝洛洛就知道这绝对是这里品质最高的一匹好马，还是难得一见的千里良驹。吴文和兄弟两个都被白马的眼神吓得心神一颤，表弟妹快回来，咱们不买马了。蓝洛洛没理会身后的人，走了几步后将手里的草料换成空间里的嫩草。白马，你若不想饿死被人吃肉，就吃了这草料，这可不是一般的草料，不吃你会后悔的。然后让管事的和吴文和兄弟惊奇的一幕出现了，以前那匹暴躁野性十足的白马正乖乖的吃蓝洛洛手里的草料。吃完草料，蓝洛洛又从水缸里拿出水瓢，一瓢的鲜泉水递到了白马嘴边后被一饮而尽，同当初野马是一样的。管事的揉了揉自己的眼，那白马竟然主动在蹭蓝洛洛的手掌。掌柜的，10两银子可不能变卦啊！不变不变，做生意最讲究诚信，大丈夫一言九鼎说出的话岂能反悔？吴文和兄弟，他们要是买一匹这样的马回去，会不会被打死？第57章，一下子4辆车很是惹人眼。蓝洛洛很满意管事的态度，这样有心胸和气度的人，不管做什么生意都会成功的。吴文和兄弟还在纠结这马要是蓝洛洛让他们买，他们到底要不要的时候，就听蓝洛洛说道：两位表哥，这匹马10两银子很值，好好喂养，几天就能恢复往日雄风，到时绝对是一匹千里良驹。这马你们要不要考虑一下？吴文和有点不太相信，表弟妹你确定这马能恢复？蓝洛洛点了点头，听我的不会错，不出3天，这马在精神上绝对能焕然一新，就是养肉需要多些时间。你们别看现在他瘦骨嶙峋，但是让他拉马车也是没问题的。像是为了印证蓝洛洛的话，此时白马甩了几下头，打了个十分响亮的响鼻，中气十足的嘶鸣了2声，马蹄子哒哒的在地上踢踏了几下。这马看着确实比刚刚精神了许多，眼神也柔和了。二哥，你觉得的呢？这马咱要吗？吴文和询问吴文翰的意思，毕竟他们现在这种情况，买马可是一件大事，不能有一丝马虎。买，表弟妹说的准没错，咱要相信他。不过咱家人多，
二哥觉得只买一辆马车还是紧张，既然买，那咱就再买一辆骡车。这马和骡子都便宜，加起来也才抵一匹那边的马。吴文翰心里的小算盘打得啪啪响，原本要买一辆马车的钱，现在能买一辆马车，一辆骡车，没准原计划要花的银子还能有富裕。这样的好事当然要抓住。同时他也明白，这也是因为蓝洛洛给他吃了定心丸，但凡换一个人给他说这马不仅能恢复，还是千里马，是打死他也不会相信不会买的。那就麻烦掌柜的再帮着我们选一匹品质上乘的骡子，再找4个普通又结实的车厢。管事的没想到他们还能一下要4个车厢1头骡子，当下便笑着应了下来，十分尽责又耐心地帮蓝洛洛他们选好了需要的东西。只是这白马还有些小脾气，在吴文和拉着买好的马车往他身上套的时候，白马不乐意了。马眼十分不友好地怒视吴文和，并且不让他靠近，鼻子里噗噗地喷着怒气。你这马怎么回事？刚刚不是还很温顺的吗？难不成你是公马，不能让男子靠近？吴文和拉着车厢后退了几步，他怕被这白马伤到。管事的当下就有点着急了，好不容易将这烈马卖出去，可千万别因为撂蹶子被退了回来。蓝洛洛明白了，这白马是把他当作主人了。他走过去一巴掌拍在马背上，你看清楚这2个人，以后他们就是你的主人。不管你曾经是野马还是战马，现在买你就是为了拉车。用你的马脑子想想，若不是遇到我们，你是不是撑不了几天就死了？只要你乖乖听话，以后那嫩草和水还是会给你的。若是你表现不好，那就什么都没有，等你饿死了就炖了吃肉。炖了吃肉，蓝洛洛故意说的凶狠又大声，白马被蓝洛洛的狠劲给吓到了，更害怕以后没有那么美味的草和甘甜的水，然后乖乖的走到吴文和面前，低下了高贵的马头，任由那马车套在马身上，完了还委屈巴巴的看了蓝洛洛一眼。吴文和驾着马车，吴文翰驾着骡车，蓝洛洛让管事的帮忙将另外2个车厢安顿在他的2匹野马身上。4个人一个驾着一辆车出了牲口市场。吴峰，你驾着马车先回去，让娘他们先在马车上休息。这辆马车我驾着去买东西。蓝洛洛转头又对吴文和2兄弟说道：“2位表哥，咱们买的东西可能不一样，不如就分开行动吧，这样能节省时间。”吴文和刚想说你一个女子不安全，随即想到蓝洛洛那彪悍的战斗力，便同意了。蓝洛洛先去买了一点粗粮，又买了一些比较粗糙的锅碗瓢盆，又给每个人各买了2双千层底的布鞋，还有2套老百姓穿的粗布衣服，又买了2大卷防雨油布。这些老百姓常用的东西，他搜刮的那些物资里都没有。买了2个背篓，将这些东西全放在了背篓里，又从空间里翻出了比较符合这个时代的斜挎布包，在布包里塞满了常用的东西。有这些东西做掩护，以后他再从空间里拿东西也会方便许多。1个时辰后，蓝洛洛和吴家兄弟都回了队伍休整的地方，一下子4辆车很是惹人眼。吴家人都已经从吴峰那里知道了马车和骡车的事，但是蓝家人不知道，他们没想到吴家竟然能一下子有了2辆车，顿时一个个都酸了起来。原本都是一个阶层的人，现在人家都坐上马车了，他们还是啃着硬饼子走路靠双腿。特别是他们看到吴文和的那匹马时，一个个开始奚落嘲笑起来。吴家小子，你不是被人骗了吧？瞧瞧你这马，不仅瘦还掉毛，这马能活到明天吗？怎么着？羡慕嫉妒眼红啊？就是活不到明天，我们还能吃马肉，而你连根马毛都没有。吴文和毫不客气地回怼了回去。那人气的登时扭过头啐了一口，又不甘心地去找光头里。官爷，流放犯人能乘坐马车吗？他们能买得起车，说明身上还有不少银子。官爷，你们要不要再去搜搜身？光头里没好气地看了那人一眼，你是不是吃饱了撑的没事干？你若是有银子也可以去买，既然这么有力气，今天的饼子就不要领了。小六子记住这个人，今日发饼子没有他的份。光头里冲着小六子喊了一声，其他还想跟着奚落2句的人咽下了到嘴的话，他们可不想断2顿粮饿肚子。本来1顿1个硬饼子都吃不饱，再连饼子都没了，估计他们活不过2天。蓝老头眼珠子一转，凑到吴太傅身边讨好着：“老哥，你看咱俩岁数差不多，你家的马车能不能让老弟也坐一坐？你这老头子怎么脸皮这么厚？谁是你老哥？你们家那么虐待老夫的外孙媳妇，现在还想坐老夫的马车，想屁吃呢？就你家的人没一个好东西，不要脸的玩意儿！你个靠女人养的软饭，老头子离老夫远点！”蓝老头没想到自己一句话招来吴太傅劈头盖脸一顿骂，顿时气得脸红脖子粗，用手指着吴太傅啊呀呀，半天说不出话来。第58章，熟练程度做起来一点不比夫人差。喘匀了气息后，蓝老头用力甩了一下衣袖：“就你家那瘦得掉毛的马，老夫才看不上。瞧瞧老夫孙女的马，皮毛油亮，身强体壮，一看就是良驹。这里行不通。”蓝老头将主意又打到了蓝洛洛身上，硬的不行，他便来软的，只要能坐上马车，说几句软话又能怎样？他们沈家9个人2辆马车，4、5个人1辆车，还能有不少富裕的空间，多加他一个正合适。
蓝老头去找蓝洛洛，脸上挂着自认为慈祥和善的笑。乖孙女，祖父为之前的事向你道歉。你看咱们现在都流放了，你祖母人也没了，之前那些不愉快是不是也可以让他烟消云散？蓝洛洛看着在自己跟前笑得跟弥勒佛一样的老头子，心里一阵恶心。这些人怎么脸皮就这么厚，非要来他跟前刷存在感吗？看我们有马车，想过来占便宜了。蓝洛洛直接戳破了蓝老头的小心思。蓝老头自动忽略蓝洛洛语气里的冷漠，呵呵一笑，怎么是占便宜呢？祖父这样做还不是为了你好？你一个小辈坐着马车，让长辈们顶着太阳靠双腿赶路，这不是让人戳你脊梁骨吗？祖父这是为了维护你的名声。蓝洛洛从袖口里摸出断亲书，在蓝老头面前展开，看清楚这是什么？都签了断亲书了，你算哪门子祖父？还有这个8万两的欠条，现在蓝家与我只是欠债人与债主的关系，有时间动些有的没的歪心思，不如好好想想到了流放地，你们这一家子蛀虫能干得了什么？怎么才能将这8万两银子还了？蓝老头自讨没趣，又被蓝洛洛奚落了一番，一张老脸因为生气愤怒而憋得通红，伸手想将蓝洛洛手里的断亲书和欠条抢过来。蓝洛洛后退一步，快速地将2张纸塞进袖子里。蓝老头扑了个空，脚下一个不稳，便摔倒在马车面前。哎呦呦，老头子的腰摔断了，蓝老头干脆躺在地上不起来，学起了泼妇撒泼打滚那一套。官爷，老头子伤了腰，没法赶路了，怕是要耽误官爷的行程了。沈婉静睁大着眼看着在地上撒泼的蓝老头。娘，婉静一直以为撒泼只有泼妇会呢，没想到原来男的也可以，这熟练程度做起来一点不比妇人差，真是丢男人的脸，为了做个马车脸都不要了。可惜这里没人认识这位曾经的老伯爷，不然定给他宣传到京城去。不要脸的老东西，呸！赶紧起来，别耽误了我家夫人赶路。郑管家看着地上的蓝老头，也忍不住骂了一句，打算同儿子一起将蓝老头从地上拽了起来。已经破罐子破摔的蓝老头哪里肯起来，被郑管家2个人拽得坐在地上挣扎。你们2个下贱的奴才，松开手，老夫也是你们能碰的。趁这个功夫，蓝洛洛抽出一根手指粗细的长鞭子，冲着蓝老头甩了过去。鞭子在蓝老头身上缠了2圈，蓝洛洛一个用力，直接将蓝老头从地上卷起，咻的一道弧线从空中划过，蓝老头落在了光头里面前。将人看好了，身为官差就要尽到自己的职责，犯人跑了都不知道。光头里就很冤，很憋屈。蓝老头就觉得自己像丢沙袋一样被人丢了出来，吓得还没来得及大叫，便对上了光头里那一双阴沉沉的眼睛。老家伙，忘了前2日的警告了吗？忘了便再让你尝尝记性。你们去将蓝家人给我围起来抽打。蓝家人瞬间想起了光头里之前说的一人闹事全家挨打的话，尤其是身上还有鞭伤的几人，感觉身上更疼了。官爷，饶命饶命，不能打不能打，我们这就将人看管起来。蓝家人飞快地将蓝老头扯了回去，并且由3个儿子看管起来。他们不能再被打了，打了没银子看病，身上的伤只能生生熬着，反正谁疼谁知道。没看胡心莲因为没有银子进城带儿子看病，只能靠着土法子将草木挥洒在伤口上消炎止疼吗？他们一点都不像布兰永丰的后尘。等采购的官兵回来，大家再次启程。这次沈家2辆马车，吴家马车加骡车，再加上官差那4辆拉着物资的车，也算是一个小规模的车队了。因为吴家人多，只有老人、孕妇和几个年幼的孩子坐车，其他年轻的妇人轮换着来。就是这样，吴家人都高兴得跟过年一样。离京城越来越远，2日后早已经出了京城的范围。临近午时，一行人路过一片密林，林子不大，但是树木又高又茂密。一靠近林子，蓝洛洛就感觉到了一股浓重的杀气，有埋伏。他直觉这些人是冲着沈彻来的。蓝洛洛钻出马车，想一探究竟，一抬头便看到8个手持利剑的黑衣人从树上跳了下来。为首的那个黑衣人直接用剑指着一名官差，交出沈彻便饶你们不死。后面的人看到这些黑衣人已经吓得尖叫起来，听到黑衣人是来杀沈彻的，胡心莲扯着嗓子大声喊道：沈彻就在那辆马车里，那个女人便是沈彻的娘子。蓝家其他人也开始哭喊：大侠，我们就是流放的犯人，跟沈彻没有关系，求求你们给我们一条生路吧。蓝洛洛直接从马车上一跃而起，飞向那个黑衣人。为首的黑衣人只觉得眼前一花，还没等他看清楚的时候，手里的长剑便被蓝洛洛抢了去。接着肩膀处就是一凉，黑衣人眼睁睁地看着一条胳膊腾空而起，向着后面的人群飞去。直到肩膀处传来钻心的疼痛，黑衣人才发现自己的一条胳膊从肩膀处直接被砍断，鲜血正噗噗地往外喷着。黑衣人疼得脸色煞白，用手捂着伤口，不可置信地看着蓝洛洛，这女子速度怎么这么快？她是怎么做到的？一切发生在电光火石之间，其他黑衣人还没来得及做出反应，领头的那人胳膊就已经飞了。那段胳膊不偏不倚，正好砸在胡心莲的身上。
胡心莲看着脚边还冒着血珠子的断肢，呀呀的开始大叫，尖叫声让那些黑衣人回了神，团团围住蓝洛洛，七柄剑齐齐向蓝洛洛刺去，剑剑直指要害之处。第59章，这不是笑，这是勾魂索命的毒药。蓝洛洛手腕翻转，挽了一个漂亮的剑花，一剑横扫挡开黑衣人的围攻，嘴里大喊一声：“娘！晚静，你们在马车里好好待着，千万不要出来！”两剑相交，发出刺耳的声响。沈婉静透过被风吹起的窗帘看到外面的情景，用手死死地捂着自己的嘴，生怕自己叫出声来影响了蓝洛洛。沈彻急红了眼，一把扯开腿上的夹板：“娘，洛洛有危险，彻儿要去帮他。”吴佩瑜一把按住沈彻，低声呵斥：“彻儿，你不能出去，你若出去了，才真的是给洛洛添乱。你的功夫不行，会令洛洛分心。还有你想暴露，若是被皇帝知道，剩下的路则会更加难走。难道你想让洛洛日日都陷入危险之中？娘，洛洛她只是个女子啊，那些人一看就是绝顶高手，洛洛再厉害也一拳难敌四手。”沈彻赤红着一双眼，一拳砸在车厢上，十分痛恨自己在危险关头帮不上忙。等他腿好了，一定要将功夫练起来。娘知道，娘也心疼担心洛洛，但是娘更相信洛洛。既然他让咱们好好在马车里待着，那咱们就必须要听洛洛的。沈婉静被这惊天大瓜惊得都忘了害怕，一双眼睛像雷达一样在沈彻身上来回扫射。哥哥，你……吴佩瑜一双利眼落在女儿身上。婉静，此事关乎到咱们一家的性命，暂时不宜外传。沈婉静机械地点着头，心里却是一阵狂喜。他哥不傻，他哥是个正常人。随后又有一点小小的不开心，大家居然都瞒着他，这是有多么的不信任他。沈彻暂时被吴佩瑜劝住，不再闹着要出去，只是一双眼睛紧紧地落在蓝洛洛身上，密切关注着外面的打斗。一颗心随着剑起剑落而砰砰砰乱跳个不停。这一刻他知道，原来关心紧张一个人是这样的感觉。外面光头里那些官差将刀横在身前，谁都不敢靠近。那些黑衣人个个功夫高强，他们那几下三脚猫的功夫过去，只有送死的份。再说他们的目标只是沈彻，只要他们不上赶着送死，就不会有危险。不少人吓得四处逃窜，甚至有10几个人朝着远处的大山跑去，想着趁乱逃走。大树后面、石头后面都是吓得缩着身子躲着的人，小孩子们躲在妇人怀里哇哇大哭。断了胳膊的黑衣人忍着疼痛大喊：“这娘们身手不比咱们差，大家小心！刚刚一定是他大意了。”其他黑衣人心想，就算你不说，他们也得要打起12分的精神。刚刚那女人一招扫开他们7把剑，虽然他们剑未离手，但是他们的虎口却是一阵发麻。好快的速度，好大的力道！只过了一招，这些黑衣人就明白为何老大的胳膊被一剑削断了，不是老大不行，而是这个女人的速度太快了。他们都不相信这么厉害的女子能是沈彻的娘子。这个姑娘，我们的目标只是沈彻，他给了你多少银子，请你保护他，我们可以出双倍的价格，只要你离开此地，断臂之仇我可以不计较。为首的黑衣人咬着牙说出这一番话。若是任务失败，他们只有死路一条；若是能用银子换取沈彻的性命，对他们来说只赚不赔。蓝洛洛将一把长剑舞得虎虎生风，剑气如同被赋予了生命，像白蛇吐信，又如游龙穿梭在他周身。只见他腾空而起，足尖点在一个黑衣人的剑身上，手中的长剑挥出一片残影，一剑刺中一个黑衣人的胸口。噗嗤，剑身入肉的声音。被刺中的黑衣人嘴里喷出一口鲜血。姑奶奶身价极高，怕是你们所有人加起来都抵不过姑奶奶的一根手指头。沈夫人小心！洛腮男惊呼一声，在蓝洛洛分神说话的时候，又一把剑向着蓝洛洛的后背袭来。蓝洛洛一个后仰，弯下身子，一把剑在距他额头上方1指的距离扫过去。洛洛小心！小姐！几声惊恐的声音同时从不同的马车上传了出来。他们话音刚落，蓝洛洛以一个极难的姿势扭转了身子，衣袂随之翩翩飞起，一道亮光闪过，又一个黑衣人被刺中，血腥气渐渐浓了起来。洛腮男看得津津有味，没想到这蓝洛洛看着年纪不大，这用剑的功夫却是使得炉火纯青，一把剑在他手里挥舞的竟然比那些黑衣人还要好看。若不是时机和场合不对，他都要拍手叫好了。到底是谁派你们来的？现在说了，姑奶奶可以手下留情，让你们免遭皮肉之苦；若是不说，就别怪姑奶奶下手狠厉了。黑衣人像没听到蓝洛洛的话一样，几把剑再次齐刷刷地冲着蓝洛洛刺来。我们本意只想取沈彻的性命，哪知被你一下连伤3人，横竖都是死。弟兄们打起精神，大家一起拼了！蓝洛洛呵呵一笑，脸上漾起的笑容如3月的春光一样灿烂，看在黑衣人眼里，却心底一阵发麻。这不是笑，这是勾魂索命的毒药。既然如此，姑奶奶可就不再陪你们玩了。蓝洛洛身上气势大开，手中的剑被他挥出一道道优美的弧线，手起剑落，胳膊一条接一条的高高飞去，又重重落下。惨叫声不断的从黑衣人的嘴里发出。
长剑一把接一把砸落在地上，其中一把剑从高空直直落下，剑身没入土中数寸有余，剑柄微微晃动。转眼间的功夫，8个黑衣人全都成了独臂侠，飞溅的鲜血四处飘散，落在地上的点点血迹刺激着人们的神经，浓重的血腥气不断的往鼻子里钻。看着地上的残肢，不少人都捂着嘴干呕起来。躲在暗处还没出手的暗卫，沈彻的2个暗卫飞星和飞影正兴奋地看着蓝洛洛大杀四方。2人躲在树上，无声地用唇语交流。飞影，夫人功夫这么高强，都没咱们什么事了。飞星，幸亏咱们没早出去，不然就看不到夫人的飒爽英姿了。蓝洛洛一脚将一个黑衣人踢倒，踩在他的胸口上，说：“到底是谁派你们来的？”黑衣人看了蓝洛洛一眼，咬碎了牙里的毒囊，一股黑血从嘴角流了出来。紧接着，所有的黑衣人全都咬毒自尽。呵呵，咬毒自尽？别以为死了姑奶奶就不知道幕后黑手，不是狗皇帝就是二皇子。蓝洛洛踢开黑衣人的尸体，将这些黑衣人身上都摸了一遍，可惜没有一点能证明身份的东西，只在为首的黑衣人身上摸到了一张100两的银票。呸！这么穷还想出银子收买他，真是笑掉了大牙。蓝洛洛将地上散落的长剑都捡了起来，这么好的兵器丢了岂不可惜，正好给他们砍柴打猎防身用。蓝洛洛环视一周，目光精准地落到了胡星莲身上，胡星莲吓得缩回树后。第60章，要不要体验一下？蓝洛洛拿着剑一步步逼近胡星莲。躲什么？怎么不喊了？刚刚不是喊得很大声吗？胡星莲跌坐在地上，想跑去爬不起来，只能一点点往后蹭。不要杀我，不要杀我！其他人大气都不敢出，生怕闹出了动静，蓝洛洛一剑结果了他们的性命。刚刚蓝洛洛挥剑斩断黑衣人胳膊的场景一遍遍从他们眼前飘过，斩胳膊像切菜一样。现在他们才明白，之前蓝洛洛对他们是多么的仁慈和善。蓝洛洛用剑抵住胡星莲的脖子，轻轻一划，一丝鲜血顺着胡星莲的脖子流下来。冰凉的触感，刺眼的红和疼痛，让胡星莲真真切切体会到了死亡的逼近。疼吗？这只是一个小伤口，你说若是一剑刺穿你的脖子，会不会更疼？要不要体验一下？蓝洛洛轻松俏皮的语气就跟说的是极其平常的事一样，其他人听了却齐齐打了个寒战。胡星莲惊恐地盯着蓝洛洛手里的剑，生怕蓝洛洛真的一剑抹了他的脖子。洛洛，我错了，不要杀我。蓝洛洛收回剑，冷冷地看着胡星莲，现在相信本姑娘能随时杀了你了吗？以后该怎么做，还要姑奶奶再给你说一遍吗？胡星莲点头又摇头，哆嗦着开口，以后我们再也不敢找你麻烦了，绝对都离你远远的。现在他是真的相信蓝洛洛能一剑杀了他了。直到蓝洛洛走远，他才像一滩烂泥一样瘫坐在地上，大口大口地喘着气。光头里看着蓝洛洛仅凭一己之力重创那些黑衣人，心里直庆幸自己能及时认怂。若是他一直坚持跟蓝洛洛对着干，没准他早就变成一具尸体了。蓝洛洛一回到马车上，沈婉静就扑到他的身上，嗷嗷，嫂子挥剑的样子好威风，那英姿飒爽的样子就像个女将军一样。沈婉静一开始是真的害怕，但是看到蓝洛洛一人将那些黑衣人碾压，就开始激动起来。吴佩瑜连忙将沈婉静扒拉开，焦急地询问：洛洛，你有没有受伤？看你身上这么多血。娘，这都是那些黑衣人的血，我身上一点伤都没有。蓝洛洛心道，能让他受伤的人还没出现呢，就这么几个人都不够他发挥的。若不是不敢随意给自己制造杀孽，他都能一剑抹了那些人的脖子。吴佩瑜往蓝洛洛身上仔细打量，又摸了几下，确定他没有受伤，便放心了。媳妇儿，对不起，他们都是冲着我来的，却让你在外面厮杀，而我却缩在马车里当乌龟。你若是出去了，那才是真正的大傻子。你一出去便暴露了，狗皇帝便会接二连三的派人暗杀你。没到达流放地之前，你就只能先苟着。可是，没什么可是，想想你以后的计划，想要做大事，就要先忍辱负重。之前那10年，你不是隐藏得很好吗？再忍2、3个月，或许用不了那么长时间，只要距离京城足够远，就算狗皇帝知道了也不怕。这笔账蓝洛洛肯定要去讨利息的，他打算今晚再去一次皇宫，给狗皇帝制造一些事情去忙，省得他一直惦记他们这一家。另一辆马车上的冯嬷嬷和郑嬷嬷互相搀扶着从马车上下来，冯嬷嬷的嘴角都是苍白的，还挂着一丝血迹。小姐，刚开口，冯嬷嬷便哭得说不出话来了。嬷嬷，你这嘴怎么了？夫人，当时冯嬷嬷既担心夫人的安危，又害怕出声会扰了夫人的心神，便使劲地咬着自己嘴唇，最后便这样了。郑嬷嬷解释了一句。好了，这不没事了吗？快回马车上去吧。蓝洛洛将人劝了回去，又将身上带血的衣服脱下来，换上之前买的粗布衣服，趁人不注意将脏衣服扔进了空间。死了这么多人，肯定要报官。光头里派一个官差骑马去距离最近的衙门报案，又让几个官兵去追那几个趁乱逃跑的人，都带着脚镣，那些人根本跑不了多远。
官兵没多久便将那几个人都追了回来，丝毫不用怀疑，那都是蓝家的人。一共跑了6个，其中还有蓝泽浩和蓝泽真。官兵们对着几人就是一顿鞭子，还敢逃跑？不想想自己流放犯人的身份能逃到哪里去？没有户籍和录影看看你们能不能进了城？有没有哪个人敢收留你们？就算你们逃到深山老林，就冲你们这些弱鸡样，早晚被野兽吃的渣渣都不剩。官兵们有心震慑一番那些还存有心思的人，手上都是下了狠劲的，边边见血见肉。官爷，求求你们别打了，不跑了，再也不跑了！官爷饶命啊！光头里挥手喊停！停！你们几个今日不用吃饭了，既然还有力气逃跑，那就饿2顿。逃跑没成，挨了鞭子又没了吃的，几个人哀嚎声不断，其他几个人都幽怨地盯着蓝泽浩兄弟2个，就是他们2个怂恿他们逃跑的。都给老子记住了，等会衙门的人问话就说咱们到这里的时候只是看到了2拨黑衣人在拼杀，剩了的那帮人已经逃走了。光头里不想再惹出不必要的麻烦，若是让人知道这些人都是蓝洛洛做的，少不了官差又是一顿盘问，万一再将他们这些人都带走，就靠他们这些官差根本没办法阻止。他不想耽误他们赶路的时间。距离最近的便是永州府的清丰县，县衙的人来了之后，一看都是一些流放的犯人，便简单的询问了几句，勘察了一下现场，便带着那几具尸体和断肢离开了。经过这一耽误，便到了中午，但是没有人想继续留在这里休息，所有人都非常自觉地开始赶路。大家都想离这个林子远点再远点，一直走了半个时辰，确定离那个林子很远了，官兵才喊休息2刻钟，并张罗着给大家发午饭。娘，晚进先吃个素包子。蓝洛洛从背篓里翻找了一下，拿出1兜素包子，然后又让郑管家拿了几个给冯嬷嬷他们。刚刚目睹了血腥的场面，他怕他们吃不下肉包子。唉，倒是不用担心饿肚子的问题了。沈婉静拿着包子叹了一口气，又委屈巴巴地看向蓝洛洛：嫂子，已经好几天没有洗澡了，身上真是又臭又痒。沈婉静现在觉得有事情找嫂子，没有什么是他嫂子办不到的。第61章，终于洗上澡了。蓝洛洛看了看沈婉静和吴佩瑜，和之前在康王府的时候对比，确实是邋遢的不像样子了。对于从小锦衣玉食的人来说，能隐忍好几天已经很不错了。只不过沈婉静的话像是打开了某个开关，原本觉得还能忍受的人，现在就觉得身上哪都痒痒难受，恨不得将手伸到衣服里去抓个痛快。看着2个人忍得难受的样子，蓝洛洛开口：等晚上休息的时候，争取让你们洗个澡。蓝洛洛自己倒是无所谓，他可以在空间里或者掐个清洁术就能搞定了，其他人就只能忍着找机会洗澡了。太好了，嫂子，有嫂子这句话，婉静还能坚持半天。说完便张开大嘴咬在包子上，这包子好好吃啊，嘴里塞满了东西，也没能阻止沈婉静说话。吴佩瑜看着沈婉静的憨样子，轻轻笑了一下，也开始吃起了包子。曾经都看不上眼的素包子，此时成了他们眼里的珍馐美味。只有饿过肚子，才能明白食物的珍贵。沈彻看着娘和妹妹将不小心掉了的馅都捡起来吃掉，心里像打翻了调料瓶一样，百般不是滋味。心中暗暗发誓，一定要努力强大起来，尽早建立自己的势力，争取早日让家人过上无忧无虑、不用担惊受怕的日子。2刻钟的休整时间很快过去，天黑之前要到达最近的一个镇上，不然晚上又要在野外露宿。虽然官差们已经习惯这样的日子，但是能有床睡，谁喜欢睡在地上？当太阳隐去最后一抹亮光之际，光头里带着一帮人总算赶到了临安镇，然后直奔他们熟悉的一家客栈而去。还是老规矩，有银子的住房间，没银子的住外面的牲口棚子。没银子的自然是蓝家那一群人。蓝洛洛这次要了2个相邻的能容纳5、6个人的房间，男女分开，为了晚上能好好的洗个澡。吴家人已经暴露了他们有银子的事实，也要了3个大的房间。由吴文翰出面找光头里要了房间，吴文翰还给光头里塞了一锭10两的银子。毕竟他们这一大家子人不能次次都要靠着蓝洛洛，万一路上他们遇上什么事跟蓝洛洛他们分开了，还是要靠这些官兵的。同人打好关系，他们不吃亏。光头里赞赏的看了一眼吴文翰，算你小子会办事。等人走后，掂了掂手上的银子，心里都要哭了。娘爱，好几天了，总算在流放路上捞到一点油水了，这银子真是来之不易啊。将人安顿好，蓝洛洛去找店小二，给店小二塞了2两银子。小二哥，劳烦现在送4个新的浴桶和热水到这2个房间。虽然蓝洛洛自己不在客栈里洗澡，但是他也不想让吴佩瑜他们用别人使用过的浴桶，更何况像吴佩瑜他们原来的身份，肯定也是不愿意用公共浴桶的。他们母女2个用1个浴桶，冯嬷嬷他们用1个浴桶，沈彻自己1个，郑管家父子2个用1个，他觉得还是能接受的。店小二嫌弃的看着手里的2两银子，白眼都快翻到天上去了。就这2两银子就想多要热水，想什么美事呢？你们这些个流放的犯人，好几天不洗澡，身上都脏死了，1、2桶水都不够你们洗的。要那么多热水，客栈里的水和柴不要钱吗？店小二在这里多年，
见多了流放犯人，知道他们不会，也不敢对自己怎么着。就算是那些官差见了，也是不大管，态度十分傲慢无礼轻视。蓝洛洛看了店小二一眼，便往袖子里摸，见此店小二露出一个贪婪的笑容，他就知道这些流放犯人身上都藏着银子呢，自己不霸道一点，别想着多抠出银子来。就在他十分期待的时候，就见蓝洛洛拿出一个铜板，多加一个铜板，你要不要？不要将那2两银子还我。店小二要气炸了，他可以任由其他客人辱骂不还口，但是面前的这是个流放的犯人，被一个流放的犯人鄙视了，这他不能忍。你个到嘴的话还没骂出来，就被刚好走过来的光头里一把捂住嘴，并且将人拖到了一边。要死啊你！知不知道在你面前的是谁？光头里小声的说话，还回头看了蓝洛洛一眼，生怕蓝洛洛听到。还能是谁？不就是一个被流放的臭娘们吗？店小二十分愤怒，他被流放犯人侮辱了。嘘，哥哥给你说，看咱们这么熟的份上才告诉你，换做他人老哥才不管呢。光头里给了店小二你好自为之的眼神，言尽于此，该怎么做你清楚了？清楚了，谢大哥救小弟一命。店小二听了光头里所说，一条腿不停的打颤，说话都结巴了，手扶在桌子上都趔趄了一下，太惊险了，刚刚他和死神擦肩而过了，想想就是一阵后怕。回过神的店小二丝毫不敢再耽搁，去喊人给蓝洛洛他们送热水，就怕晚了自己被揍一顿或者性命不保。蓝洛洛将一文铜板扔回空间，这个铜板不知道是从哪家的下人那里搜刮来的，没想到还派上了用场。蓝洛洛去找客栈老板，给了老板10两银子，要求晚上给他们做一桌饭菜送到房间里去。老板是个人精，见光头里对蓝洛洛的态度，就知道这个那女人不是善茬，连连表示会给他们安排一桌丰盛的招牌菜。蓝洛洛又特意点了小米粥和面条，这2样东西养胃。还没等蓝洛洛回房呢，一桶又一桶是热水便送到了房间，已经有2个人往房间的大浴桶里倒热水了。店小二还十分殷勤的给吴佩瑜几个人特意强调一番，大娘，这浴桶可是新的，是那位大姐特意交代的，热水管够，你们尽管洗，有什么事情就招呼一声。那服务态度热情的吴佩瑜都恍惚的觉得自己不是被流放，而是在京城里的客栈呢。沈婉静看着冒着热气的浴桶，眼都放了光，就像离了水的鱼一样，恨不得立即就钻到桶里去。他就说嘛，嫂子办事最靠谱了。沈婉静坐在浴桶里，满足的喟叹一声，终于洗上澡了。不过很快他又羞红了脸，因为原本干净的水后来让他洗得跟煤炭水一样。正如店小二说的那般，一桶桶黑水倒掉，一桶桶热水送进来。等几个人都洗完，已经是1个时辰之后了。沈婉静看着屋内摆着的一大桌饭菜，不断的吸着口水，看着蓝洛洛的目光更加的崇拜。第62章，皇宫再次被搬空。蓝洛洛看着满满一大桌子菜，觉得10两银子花的特别值。这一桌足有20个菜，鸡鸭鱼肉炒菜素菜凉拌菜一样不少。娘，将外祖父和外祖母也喊过来一起吃饭吧。蓝洛洛想着这么多菜，反正他们9个人也吃不完，不如将吴家的2个老人也叫来。好，吴佩瑜太感动了，儿媳妇不管做什么都为他们沈家着想，就连洗澡就给他们用心的浴桶，现在又喊他的爹娘一起吃饭，就这份细心和孝心就值得他真心对待。虽然他也想让父母一起吃饭，但是这饭菜都是儿媳妇安排的，花的也不是他的银子，他断然不能越过蓝洛洛擅自做主。但是蓝洛洛主动邀请，便是给足了他面子，是将他们一家都放在心上的。吴佩瑜心下决定，若是沈彻以后敢辜负洛洛，他就亲自打断他的腿，就让他再继续瘸一辈子。沈彻突然觉得自己背后凉飕飕，腿又疼了，是怎么回事？郑管家主动去请吴家老2口，吴家也从客栈里订了饭菜，但是基本都是一些素菜，有几个肉菜也不是大鱼大肉，这还是给孩子们补充营养的。待主子们落座后，郑管家5个人恭敬地站在一旁，准备伺候着。你们都站着做什么？都坐下吃饭啊！蓝洛洛看向郑管家几个人，夫人，这与理不合，还是等主子们吃完后，我们几个再吃。咱们都被流放了，还顾及什么理不理的？这个时候填饱肚子最重要，咱们都要活着到流放地。规矩什么的，等以后有条件了再讲究也是可以的。蓝洛洛示意郑管家几个人赶紧坐下，吴佩瑜几人也一起劝说。等一桌坐满了11个人，大家才开始动筷吃饭。吴太傅对蓝洛洛是越加满意，会医术能救人，会功夫能打架，心胸眼界又宽广，以后有这样一个女子掌家，何愁不能东山再起？郑管家几人更加确定了跟着主子的心。这是自流放以来大家吃的最满意的一顿饭，热菜热饭热汤，吃的人全身都舒服，一不留神都吃得多了些。吃饱喝足之后，几个人满足地摸着肚子，怕吃的太多消化不好，还在屋里转了几圈消食。蓝洛洛躺在床上等着吴佩瑜几人入睡，意识进到空间，再次收获一批粮食。这次蓝洛洛种了各种可能会用到的药材，以后的路还很长，万一遇到生病又找不到药的时候，
他空间里的药材就能派上用场了。等到吴佩瑜几人睡着，蓝洛洛用了个小法术让他们陷入沉睡，又给2间屋子设了个结界，确保安全后，蓝洛洛又一次瞬移到了皇宫去搞事情。经过上次皇宫失窃，皇帝又加强了皇宫室守卫。此时已经是子时，皇宫内是主要宫殿依然灯火通明，巡逻的侍卫一队接一队。蓝洛洛嘿嘿一笑，你就是布下天罗地网，姑奶奶都能将你的皇宫搬空，连裤衩子都能不给你上。扫视一圈，蓝洛洛发现原本居住人的后妃的寝宫有不少落了锁且黑漆漆一片，那些妃嫔们全都集中安排到3个宫殿之中，就连伺候的宫女太监都削减了1/3。想必是狗皇帝为了节省开支才想出这样的办法。蓝洛洛觉得狗皇帝还是有钱，不然早就养不起这么多女人了。再次摸进御书房，出乎他的意外，狗皇帝竟然在里面，并且还在训斥人。几个废物，白白培养了那么多年，连几个流放的犯人都杀不了，结果还被人反杀了。死尸头子跪在地上低着头，什么话也不敢说。再去召集人手，这次多派些人，朕就不信了能有多少人暗中保护沈彻。他人再多能抵得过一轮轮的刺杀吗？皇帝一拳砸在桌子上，这张书桌还是大皇子贡献出来的金丝楠木的桌子。是，卑职这就去安排。死尸头子擦了一把头上的汗，心有余悸地退了出去。谁能想到派出去了8个死士，从中午到现在一点消息都没有传回来。那些流放的人也不过才出了京城200余里，这些死士正常来说顶多1个时辰就能打个来回，到现在没有1个人回来，那就只能是全军覆没了。皇帝看着桌子上摆着的1碗米饭，5菜1汤，饭菜都已经凉透了，想他堂堂一国之君，什么时候用膳这么寒酸？再看看御书房内的摆设，皇帝心里的怒火扑扑的往上窜。已经过了好几天，大理寺那边一点进展都没有，真是养了一群废物。皇帝没了吃饭的欲望，站起来走到窗边，望着天上的那轮明月沉思。现在的皇宫内不止桌子，其他能用的东西，桌椅板凳各式家具，锅碗瓢盆，各种食物药材都是朝中大臣自发捐献出来的。妃嫔们吃的穿的用的也是娘家救济的，现在就是到了拼爹的时候，谁家条件好，救济的东西就能有点档次。家里条件不好或者不受宠的妃嫔，只能穿着寻常的细棉布衣服，吃着寻常的粗茶淡饭。对于养尊处优的各位妃嫔来说，这简直就不是人过的日子。蓝洛洛将皇帝的话听了个全，新仇旧恨一起算。蓝洛洛直接探出神识，将整个皇宫再次包围起来，皇宫再次被搬空。这次连皇帝身上穿的龙袍礼衣都收了。站在窗边的皇帝忽然觉得身上一冷，定睛一看，身上只剩一条明黄色的大裤衩子。再转头又一次看到空无一物的御书房，皇帝猛然抽2下，连声音都没有发出来就晕倒了。听到重物砸地的声音，几个暗卫第一时间出现，入眼只有全身只穿一条裤衩的皇帝躺在地上。张公公从门外冲了进来，屋内熟悉的场景再一次刺激着张公公的五官神经。快来人啊，快来人啊！张公公将皇帝从地上扶起来，半靠在自己身上，拼尽力气喊出的声音半个皇宫都能听到。原本在各个宫殿顶上已经歇息的乌鸦全被惊醒了，呼啦啦的飞起一片，盘旋在皇宫上空。低沉的嘎嘎的叫声飘荡在皇宫的各个角落，在午夜显得尤其阴森恐怖，很是瘆人。有刺客，快去保护皇上！离御书房最近的一队侍卫冲进来，又要拆门板了。第63章，蓝洛洛现场吃瓜。满皇宫充斥着瘆人的乌鸦叫声，后宫嫔妃全被惊醒。这么大的热闹，蓝洛洛决定现场吃瓜。太后作为一个上了岁数的老人家，晚上睡觉比较轻，是第一个被吵醒的。当她再一次看到自己只穿里衣躺在地上时，上次还未痊愈的急火攻心又一次突然袭击了她，晕倒，病情再次加重。负责守夜的宫女婆子强按下心里的害怕，大声呼喊着叫人传太医。皇后年轻些，抗击打能力比较强，坐在地上嘴里喃喃自语：天神发怒了，天神发怒了。硬撑着身子从地上站起来，本宫要去找皇上，本宫要去找皇上。踉跄的步伐才走出几步便晕倒在了地上。身边伺候的宫女更是惊恐，经过上次的事，现在他们晚上都执行3班倒了，就为了能保持足够的清醒，保护皇后的人身财物安全。哪知就在刚刚，在他们眨眼的一瞬间，寝宫又变得空无一物。皇后娘娘说的对，这就是天神发怒了。其他各宫更是陷入一片哭喊的混乱之中。没了，没了又没了，到底是谁得罪了神明，连累我们落得这个样子？这日子真的没法过了啊！神仙佛祖各位菩萨，求求你们放过我们吧！再这么搬下去，就是地主家也没有余粮了。哪一路神仙，请您高抬贵手，将东西还回来吧！再来一次，爹娘都没有能力再接济了。经过上次凭空献字一事，现在宫里的大部分人都相信这是神明的处罚。今晚这一次再一次让人确定，因为不少宫女太监都亲眼看到那些东西都是眨眼间消失的，除了神佛，谁还有那么大的能力？太医再一次奔波于各宫之间。
皇帝又一次躺在门板上被银针扎醒后，速召所有5品以上的官员进宫，记得让他们带着衣物。作为一国之君的皇帝，现在身上穿着暗卫的衣服，一身黑衣更显得皇帝的脸黑沉了。那个主动让出衣服的暗卫只能缩着身子躲在树上，好歹树上还有树叶能做遮挡，若是在屋内，真是可以一眼将人望穿。今夜皇宫闹出的动静有些大，住在附近的王公贵族大臣们被惊醒后，早都穿好了衣服，等在家中等待传召。听到前来传信的公公要求带着衣物前去，不少人心里气得直骂娘。骂归骂，还是认命的打开库房去选东西。选东西也是个技术活，不能太贵重，又不能不贵重，要根据自己的品级、官位、俸禄获得的赏赐多少来挑选合适的东西。东西太贵重太多，跟官位俸禄不匹配，那就是有贪污的嫌疑。这个节骨眼上，没人去触皇帝的眉头。皇帝得罪了神明，皇宫被搬空，却从他们身上薅羊毛。一次两次的再厚的家底也经不起这么走。若是再来一次，他们是真的没有东西再接济皇上了，大家一起吃土算了。半个时辰后，陆续有官员进宫，家境不好的自己双手抱着一包东西，家境好的让府里的小厮抬着一箱东西，总之没有一个是空手来的。就算是拿个鸡毛掸子放在皇宫里，那也是大有用处。如今的皇宫可不是哪个宫里都能用得起鸡毛掸子的。大殿之上，皇上躺在门板上，被几个侍卫抬了过去。不是他不想走，实在是身体虚弱，没有力气。文武百官站在又一次空荡荡的大殿中央，皇帝一人坐在门板上，门板放在原本是龙椅的地方。一个侍卫被冲皇帝坐在地上，充当皇帝的靠背。毕竟皇帝现在还虚弱，没个支撑点，怕是坚持不了多久又要晕，在晕人中都要被扎成筛子了。大理寺卿、刑部尚书、督察院3人可在？皇帝的声音在空荡荡的大殿内都有回声，不用刻意大喊，就能让殿内的所有人听到。臣在。大理寺卿郭大人、刑部尚书董大人和督察院田大人赶紧从人群中站了出来。郭大人，来了来了又来了，又来催案子进展了。虽然他姓郭，但是最后案子查不出来，休想让他背黑锅。5日前皇宫被搬空，都未查出任何线索，现在皇宫又被搬空，你们什么时候给朕一个交代？3位大人听了皇帝的话，那个气啊，缩在袖子里的双手攥拳松开，再攥拳再松开。听听这说的是人话吗？明明是他得罪了神明，惹来惩罚，偏偏自己不承认，让他们给交代，他们还能交代什么？说了他又不信，真是仗着自己是皇帝就胡言乱语，胡作非为，胡乱甩锅。皇上，臣等已经去了太常寺找主持解惑，此事非皇上您不能解决。郭大人还是那套说辞。皇上，您就听微臣的劝，去祭祀神明，发布罪己诏吧。臣求皇上了，求皇上请高僧开坛祭祀，发罪己诏。田大人、董大人又一次跪在地上求皇帝，求皇上请高僧开坛祭祀，发罪己诏。有了人打样，一时间在场的大臣都跪在地上，空荡荡的大殿上回荡着让皇帝祭祀发罪己诏的声音。皇帝愤怒的情绪无法表达，情急之下双手捂着耳朵，朕不听，朕没有错，朕是天子，天子，天子，上天的儿子，朕做什么都是对的。皇帝平复了一下心情，用手指着下面跪着的大臣，你还有你们休想仗着人多逼朕，朕给你们高官俸禄荣华富贵，不是在危急关头听你们这些扰乱民心的话。若是你们不能按朕说的做，朕就罢了你们的官。朕就不信了，朕离了你们还能过不下去。天下学子多的是，只要朕家开恩科，有大把的人才供朕使唤。众大臣，你有本事别让我们接近你啊，靠你自己看看能不能活过3天。对于皇帝的冥顽不灵，郭大人直接将头上的乌纱帽摘了下来。皇上，微臣能力有限，且年事已高，自觉无法再为皇上排忧解难，微臣自请辞官，求皇上成全。一旁的督察员田大人一言难尽地看着才40出头的郭大人，他这样的算年事已高的话，那他已经50多了，岂不是没几天活头了？不过郭大人这一辞官举动倒是正合他的心意，这样冥顽不灵死不认错的皇帝他也不想伺候了。皇上，臣年纪比郭大人还大，身体更是不如郭大人，臣也自愿辞官，给新的人才让位。2人之后又有10几位大臣站了出来。皇帝他就是气急了这么一说，他们怎么还当真了？这是该怎么挽回？第64章，刚刚是被雷劈了。处在暴怒之中的皇帝看到底下10几个自请辞官的人，深吸几口气，让自己平静下来。朕封的官位只有朕有决定权，你们想辞官，想将自己摘出去置身事外，朕偏偏不如你们的意。躲在空间看大戏的蓝洛洛喝一口仙泉水，嗑几个瓜子，心里对狗皇帝鄙视到了极点。强词夺理，冥顽不灵。担心皇帝拿这些大臣开刀泄愤，蓝洛洛直接给皇帝又加了一道大菜。蓝洛洛手指一震，翻动嘴里念念有词，右手食指中指并拢朝天一指，就听金銮殿上空咔的一个响雷炸响。
天雷炸穿殿顶，直接冲着皇上头顶劈去，一股电流从皇帝头顶直窜脚底。被雷劈后的皇帝头顶着一把大扫除，脸上黑漆漆的，一张口嘴里冒出一股白烟，而背后紧挨着皇帝的侍卫却一点事情没有。蓝洛洛引天雷的力度掌握得刚刚好，既能让皇帝体验一下被雷劈的快乐，又不会对他造成身体损害。一场全身电击搞不好还能杀死他体内的各类病菌。目睹皇帝被雷劈，底下的大臣们悄悄对了下眼神，郭大人又率先戴上官帽站了回去。大丈夫能屈能伸，看在皇帝都被雷劈的份上，那就再勉为其难的继续做他的大理寺卿。其他大人见状也跟着站回了原来的位置，一时间场面诡异又安静的，就像刚刚什么都没发生一样。不少人心里一阵后怕，万一皇帝发起狂来，给他们来一个抄家斩立决，岂不是既连累了家人，又能让皇帝变相敛财？皇帝半晌才找回自己的声音：“朕刚刚是被雷劈了。”一说话，嘴里的白烟就不断的冒。底下的大臣们互相看着，谁也不敢也不想搭话。活了半辈子，看见第一个被雷劈的人居然是皇上。不过这天雷的准头真好，说劈谁就劈谁，一点都不伤及无辜。侍卫，这么近距离的体验天雷，我都要怕死了。雷都劈不死朕，哈哈，朕没有错，发罪己诏，你们就死了这条心吧。皇帝有些癫狂的大笑，大臣们现在面面相觑，这皇帝怕不是疯了吧？就在大臣们暗自嘀咕的时候，就又听皇帝说了一句想让他们抽他大嘴巴的话：皇宫被偷光，朕心力交瘁，无暇顾及后宫嫔妃，家中有女子入宫的，暂时先将人接回去吧，正好一家人也可以多多相聚。大臣们明白了，皇帝召他们深夜进宫送物资是其一，最终目的是想先遣散后宫，节省开支了。身为男人，他们真是十分鄙视皇帝，收了那么多女子，现在自己养不起了，就甩锅给他们娘家了。他们能说啥？只能先按皇帝的意思做。说完正事，皇帝挥挥手表示自己累了要休息了。家里有女子进宫为妃为嫔的，出了大殿便直奔后宫去接人去了。天天的，这都是什么事啊？蓝洛洛更是呸了一声：狗皇帝狗男人！等后宫那些妃嫔都被家人领走，蓝洛洛看着皇帝新敛的财物，嘿嘿一笑，又全给搬空了。不是觉得五菜一汤寒酸吗？这次让你连菜都吃不起。看足了热闹的蓝洛洛挥挥手便离开了皇宫。回到客栈，天色还早，大家还都睡得很香。蓝洛洛躺在自己位置闭上眼休息。天色微亮，不断传来公鸡的打鸣声，沉睡一夜的小镇渐渐热闹起来。客栈里也不断传出人走路和说话的声音。蓝洛洛翻了个身后，索性起床去客栈后院看他那几匹马。开始赶路之前，要先将几匹马都喂饱了。四马一骡见到蓝洛洛都开始兴奋起来，争抢着往蓝洛洛身边靠近。蓝洛洛看了下周围，从空间里取出一堆嫩草鲜泉水为这些动物伙伴。蓝家人就睡在离马厩不远的草棚子里，草棚四面漏风，只有一个顶子。天知道他们一晚上多么难熬，既然忍受马厩的臭味，还要忍受蓝玉儿姐妹身上的臭味。即便是将姐妹俩赶得离他们远了些，那味道还是往他们鼻子里钻。饱受2天臭味和苍蝇虫子折磨的姐妹2个，看到蓝洛洛在喂马，便过来哭求：大姐，我们知道错了，能不能想办法将我们身上的臭味去掉？大姐，那些虫子太可怕了，求求你帮我们赶走吧。只要没了臭味和虫子，我们以后绝对安分守己。蓝洛洛一手捂着鼻子，一手在面前来回扇风，面前的这姐妹2个狼狈的她都要认不出来了。眼窝深陷，面黄肌瘦，干枯的头发乱糟糟的堆在头顶，衣服上还爬着几只恶心人的毛毛虫，这形象直接去大街上乞讨都可以了。首先别叫大姐，咱们可没有什么关系，那个味道当时就告诉你们了，要持续1个月才能消散，任谁也是没有办法的。沈娘子，你肯定有办法的，求求你大发慈悲，给我们一条生路吧。要是1个月，我们估计早就熬死了。蓝玉儿姐妹2个跪在地上不断磕头，现在只要不让他们身上这么臭，不招虫子，让他们做什么都行。蓝洛洛蹙眉，看着2个人的状态，搞不好真的撑不了1个月。若是将人早早晚死了，岂不是便宜了他们？他还有很多折磨人的法子没让他们体验呢。味道是去不了的，本姑娘想想有什么办法不让你们再招虫子吧。蓝洛洛掐了个口诀，趁2人磕头的功夫，在他们身上点了一下，半日后生效苍蝇虫子会慢慢减少，直到没有。谢谢，不招虫子就行，臭味还是能忍受的。和虫子比，臭味不算什么，流放的那些人哪个身上不臭？那么多臭味聚在一起，闻多了嗅觉也就麻木了。处理好姐妹2个，蓝洛洛找店小二去安排早餐。那个小二哥，你过来一下。正拿着抹布擦桌子的店小二见是蓝洛洛喊他，直接吓得手上的抹布擦出了桌子的边界，一条胳膊按在了水桶里。客官，大妹子，大姐你喊小的有什么吩咐？店小二都不敢看蓝洛洛的眼睛了，就是问问你们这里早餐都有什么。一听是问早餐，
店小二壮着胆子麻溜的报了一串早餐种类，边说边掰着手指头，生怕说少了一样惹蓝洛洛不高兴。第65章，我家少爷看上你了。蓝洛洛每样都要了些，嘱咐店小二尽快安排后，便返回房间。一进屋便看到沈婉静正拽着一个浴桶往外拖。婉静，你拽浴桶干什么？嫂子，这浴桶不是已经花银子买了吗？当然得带走了呀。沈婉静一副理所当然的神情，身上已全然没了当初身为郡主的影子。不知道的还以为这就是一个寻常的小老百姓。环境还真是能改变一个人啊，蓝洛洛在心里想着。自从流放以来，沈婉静从最初的温室花朵已经长成了岩石缝里努力扎根生存的蒲草了。不经一番寒彻骨，怎得梅花扑鼻香？吴佩瑜脸上有些讪讪的，将一缕碎发别在耳后，掩饰自己的尴尬。我们刚刚讨论了一下这浴桶能不能带走，哪知婉静这孩子就直接上手了。毕竟这是他们头一次经历，又是这样一个身份，就怕将客栈的浴桶带走，招来不必要的麻烦。娘，这没什么不好意思的，这浴桶花了银子就是我们的，咱们带走没人能说什么的。听了蓝洛洛的话，原本还忐忑的几个人放下心来，这感情好，带着浴桶以后，夫人和小姐洗澡也能方便些。小姐，你放着别动了，嬷嬷去喊吴峰他们来搬到马车上去。郑嬷嬷一股风的飘去了隔壁房间叫人。吴家也是同样从客栈里要了简单的早饭，至于蓝家人依然是粗饼子，因为他们住在马厩旁边，马粪的臭气加上蓝玉儿姐妹身上的味道，官差直接隔着老远给他们扔了一包裹饼子过去。等用完早饭再次出发的时候，几个下人乘坐的马车上便多了4个摞起来的浴桶，里面还能顺带再放一些别的东西。出了临安镇，再继续往北走1个时辰就是永州府了。现在官差那里有足够的物资，不需要再进城采购，直接顺着官道继续走就是。偏偏在他们没这个计划的时候，在城外遇到了带着一行人马准备回城的永州知府的小儿子王明杰。让开让开，知府公子回城闲杂人等赶紧让到一边去，挡了小公子的路，全抓你们去蹲大牢。一个狗腿子下人仗着主子的是冲着路上的百姓得意又凶狠地喊着话。光头里皱着眉，赶紧让手下的官兵约束好流放队伍里的人。他可是知道这永州知府王静安是皇后的堂弟，这王静安仗着有个做皇后的堂姐，为官霸道又强势，他的那些儿孙更是狐假虎威，一直在永州做着欺男霸女鱼肉百姓的事情。百姓经常被欺负得苦不堪言，却因为没有权势背景状告无门，只能吃哑巴亏，打碎了牙齿混血往肚里咽。光头里可不敢得罪了王家的人，现在他只想按时把这批人送到西北流放地，早点完成任务，遇到这个二世祖能有多远就躲多远。哪知王明杰透过被风吹起的门帘，看到了里面蓝洛洛那张能迷倒众生的脸。王明杰一下子便被吸引住了，如此漂亮的女子怎么能逃过他的魔掌？这样的女子不搞到手里，他就不是永州小霸王了。前面那辆马车，给小爷快停下来！王明杰大喊了一声，又指着几个狗腿子说道：“你们过去将马车里的女子带过来。”光头里看着王明杰指的是蓝洛洛乘坐的马车，心里咯噔一下，完了，摊上事了。几个狗腿子飞快地跑到马车前面，郑管家躲闪不及，只能使劲地拽着手里的缰绳。黑将军一声嘶鸣，2只前蹄都高高抬了起来。沈婉静尖叫一声没坐稳，直接撞到了车厢上。吴佩瑜也因为惯性往前扑了过去，幸好蓝洛洛眼疾手快，抓住了吴佩瑜的胳膊，才避免了他摔到马车外面。沈彻因为躺着倒是没什么大碍，不过也往车厢门口划了一点距离。蓝洛洛登时一身寒霜的从马车里出来，郑叔怎么回事？夫人，这几个人突然冲出来，站到马车前面，老奴躲闪不及。吴管家非常气愤的指着前面几个下人。见蓝洛洛出来，几个下人都要看直眼了。乖乖，难怪少爷让他们来拦马车了，果然是个极品女子。这位小娘子，我家少爷看上你了，想请你去府上做客。能被我家少爷看上是你的福气，只要跟了我家少爷，保准小娘子你以后吃香喝辣。几个下人一脸的坏笑着，只要被他们少爷看上的人，没有哪个能逃出少爷的手心。你家少爷是哪个葱哪头蒜？都给姑奶奶滚一边去！蓝洛洛冷冷地看着几个狗腿子。光头里这时也明白过来，这王家少爷是打上蓝洛洛的主意了，忙上前：“几位小哥，我是押送他们流放的官差，这女子是要去流放的，怕是不能去府上做客了。”几个狗腿子一看是个官差打扮的人，哈哈笑了几声，明显是没将光头里这些官差看着眼里。你可知道我家少爷是谁？我家少爷可是有大靠山的人，就你们这几个官差，我家少爷都不会放在眼里。光头里忽然就觉得这画面十分熟悉，当时那驿站的驿丞作为皇后娘娘的表亲就是这么嚣张，却还是被蓝洛洛给收拾了。只是这次遇到的是皇后娘娘的本家侄子，这亲疏远近有点不一样，他有点担心了。姑奶奶管你家少爷是谁，都滚开，别挡着姑奶奶去流放的路。蓝洛洛揉了揉手腕，小脾气要控制不住了。小娘子性子挺烈呀，本公子更加喜欢了。
本公子诚邀小娘子去府上做客，还望小娘子给本公子这个面子。王明杰这时手里拿着一把折扇，自以为很是帅气的又摸了一下额上的头发，唰的一下展开折扇摇了几下。蓝洛洛看着王明杰的一身装扮，还有那么多的随从，儿子这么嚣张，当老子的能好到哪里去？要不要趁机去薅一波羊毛？光头李赶紧上前陪着笑，王公子，小的们是奉旨押送这些流放人员的，路上不能耽搁，怕是要不能如公子的愿了。王明杰皱眉看了光头李一眼，一脚踹在光头李的胸口上，他娘的，本公子说话哪里有你搭话的份？本公子就是看上这个小娘子了，你能奈我何？信不信小爷将你们都关进知府的大牢？话落，王明杰眼里闪过一道金光，他爹是知府，随便按个什么罪名将这些人先关进大牢，等他将人玩到手了再放他们去流放。这样一想，王明杰便抑制不住的开始激动起来。第66章就是他们意图打劫绑架儿子。蓝洛洛看着王明杰那一脸猥琐的淫笑就一阵恶心，狗胆包天的居然还想肖想他，今天必须要让这什么狗屁的永州知府给他的空间再做些贡献。王明杰招来一个家丁，你们速去喊我爹派人过来，就说本公子路遇歹徒袭击。狗腿家丁听后骑上马就向着永州府内疾驰。光头李听后忍着胸口的疼痛从地上爬起来，王公子，请您高抬贵手，我等好歹也是官差，身上是背负着皇上委派的任务的，若是耽误了皇上的事情，怕是会被降罪的。你当小爷是3岁孩童那般好骗？什么狗屁任务，不就是押送流放犯人吗？晚个1-2天又有什么关系？你们想走也可以，将这个小娘子留下。哦对，还有那边的几个小娘子姑娘们都给本少爷留下，其余的人你们可以带走。王明杰说的那几个人是沈婉静、吴家的几个孙媳妇、吴悠悠、吴笑笑他们。一众女眷当中，就他们看着算是干净整洁。几个人听到王明杰要将他们留下来，一时间都吓慌了神，忙往人群中间躲。蓝洛洛轻轻拍了沈婉静的肩膀一下，小声说道：放心，不会有事的。沈婉静那颗砰砰跳不安的小心脏才慢慢平静下来。王少爷这怎么行？他们都是流放的犯人，这人数少了，小的们不好交差啊。别以为本少爷不知道流放的那档子事，你们这一路上死几个人不是很正常吗？这还要本少爷教你？再敢阻拦本少爷，信不信现在就要了你的狗命？王明杰恶狠狠地瞪了一眼光头里，他爹是永州知府，他大伯是兵部尚书，他姑姑是皇后，他表哥是大皇子，那以后可是要登上皇位的人。别说要几个流放的女眷，就是将这些人全都杀了，他爹也能给他摆平。蓝家的几个小妾和姑娘听到王明杰点人留下来时，内心小小激动了一下，要是他们能入了这位公子的眼，那是不是就不用再跟着去流放了？几个人故意冲着王明杰搔首弄姿、挤眉弄眼，希望能引起王明杰的注意，哪知王明杰连个眼神都没有给他们，太气人了！同为女人竟然被区别对待，是可忍孰不可忍？看不起谁呢？当下便有一位蓝家的庶女站了出来，扭捏着身子，夹着嗓子说道：公子，奴家愿意跟着公子，奴家今年才15，还是个尚未出阁的姑娘，公子收了奴家可好？想给本公子暖被窝，让本公子带你们脱离苦海。王明杰斜着眼从头到脚看了一遍蓝家庶女，眼里满是嫌弃厌恶。偏偏这蓝家庶女正陷在自己的遐想里，没有注意到，听王明杰问话，激动又羞涩地低下了头，嘴里轻轻发出一个嗯字。其他几个人一看感觉有戏，也不矜持了，纷纷凑到王明杰身边，抛出橄榄枝，极力地推销自己。王明杰手上的扇子快速地扇了几下，然而还是没忍住，悠悠地干呕起来：滚，离本少爷远点！也不看看自己现在是个什么鬼样子，一个个臭死了，又臭又丑，跟个癞蛤蟆一样，当本公子什么样的货色都能看得上呢？蓝洛洛没忍住哈哈的大笑起来，就连刚刚被点到的沈婉静几个人也笑了起来。原本因为被王明杰点到而害怕担忧的情绪被蓝家的几个人都搞没了，就连那些官差都气笑了，真是的，人比人气死人，上赶着都没人要。蓝家几个人又羞又愤，脸上青红白的不断变换，可惜因为脸上蒙着一层灰尘，让人看不出来。第一个开口的蓝家庶女受不住被人当面这么羞辱，呜呜的哭了起来，眼泪混合着灰土整了一张脸，跟从泥坑里滚过一样。唉，可惜了，竟没有一个人被那王公子看上，不然他们也能跟着讨要点甜头。不说几千两的银子，总得给个180两吧，这样他们以后在路上也能好过一些。不少蓝家人心里都暗戳戳的这样想着。蓝洛洛一笑，让王明杰更是看呆了，心里发誓，就算真将这些人关进大牢，也要将人弄到手里。没过多久的功夫，王静安亲自带着一队府兵前来救自己儿子。原本正在处理公务的他，听到下人说小儿子遇袭，直接扔了一堆事情，便带人出来了。爹，就是他们意图打劫绑架儿子。王明杰直接一顶土匪的帽子扣在了光头里他们身上。王静安一挥手，40-50个府兵一来就将蓝洛洛一行人包围起来。
身为流放人员，不说安分守己，居然学土匪那套，连本官的儿子都敢抢。本官看你们一个个是不想活了。来人，将这些乱民就地打20大板。王静安黑着脸，不问青红皂白，直接就让人打板子。蓝家人一听要打20大板子，这还得了？就他们这虚弱的小身板，没准不用10板子就能一命呜呼了。即将要丧命的恐惧，让他们暂时忘了蓝洛洛的凶残。不少人开始哀嚎起来：“大人饶命啊！不关我们的事啊，都是因为他。王少爷看上这个女人了，偏偏他不答应跟着少爷回去。大人，您将那个女人带回去，饶了我们好不好？”王静安顺着他们指的方向，便看到了在一众狼狈邋遢人群中尤为显眼的蓝洛洛。王静安眼睛一亮，难得一见的上乘姿色啊！王静安还有什么不明白的？他儿子这是想将这女子强行带走，人家官差不敢随便放人，所以才让他这个老子过来以权压人了。不得不说，他儿子这次的眼光确实不错，可惜被他儿子捷足先登了。若是换做旁人，他定要将人抢过来带回府里，好好的胡作非为一番。就算是死在这样的美人身上，也心甘情愿。光头李和络腮男那些官差赶紧给王静安跪下：“知府大人，小弟们奉命押送康王府一众反贼去西北蛮荒之地，还望大人高抬贵手，放我等离开。”爹！王明杰急得大喊，生怕他爹同意了。王静安回头瞪了王明杰一眼，示意他稍安勿躁。本官就向你们讨个人情，将我儿子看上的女子留下，你们便可以离开了。为了表达本官的歉意，本官让人给你们准备一些干粮，如何？大人，那可是原来的康王妃。络腮男还想说什么，就见王静安脸色更黑了，敬酒不吃吃罚酒。来人，将这些乱臣贼子先押入大牢。第67章，等下就让你忙得什么都顾不上。王静安生平最恨别人忤逆自己的意思了，他绝不允许有人挑战他作为永州知府的尊严。忤逆他就是忤逆他的皇后堂姐，更何况这个女人还是沈彻的女人。他知道他的皇帝姐夫最是痛恨康王府了，他的儿子能玩弄了沈彻的女人，这变相也是在为皇帝姐夫出气。只不过将他们这一行人在大牢里关个1-2天，皇帝姐夫肯定不会怪罪。就算有事，还有他皇后堂姐给他撑腰。在这永州府的地盘上，他是绝对的老大，老大的权威绝不能有一丝被人挑衅。这些人居然还有马车，都被流放了，谁给的他们胆子坐马车？马车就是罪证，他所搜刮完库房和密室，蓝洛洛便在后院各处隐蔽的地方都点了一把火。王明杰脚下生风的从他爹的书房小跑着回了蓝洛洛他们所处的院子，推开蓝洛洛他们所在房屋的门，小宝贝小乖乖哥哥来了。见到蓝洛洛和其他几个人都安静的坐着，脸上的淫笑荡漾的更加欢快了。柴房走水了，走水了！很快外面响起了下人们大喊的声音，找水桶的、用水盆接水的一时间变得乱糟糟起来。下人喊叫的声音让王明杰脚步一顿，真是扫兴。随即想到就是柴房着火而已，府里那么多下人根本不是个事。王明杰继续往屋内走，耳边又传来下人的惊呼声：“不好了，库房失火了！”王明杰脚下一个趔趄，这次他不能不出面了。若是他继续胡作非为，不管库房，他爹会打断他的腿的。看着安静坐着的几个人，强忍下身体的冲动，往库房的位置跑去。大人，不好了，库房失火了！一个下人慌慌张张地闯进了书房。什么？库房失火了？王静安大惊失色，忙从椅子上站了起来。何人这么大胆，竟然敢在本官的府邸放火？王静安边跑边咒骂，若是被他抓住那个不知道死活的贼，一定要将他大卸8块。蓝洛洛看着厨房那边没有人了，直接将厨房里的东西全都收了，除了剩下黑漆漆的墙面和空荡荡的灶台，厨房里什么东西都没剩下。然后又一把火点了厨房，紧接着又去逛了一圈后院那些女子们的小库房。洛洛，别睡了，外面乱糟糟的都在喊走水了，咱们赶快趁机逃跑吧。周雪晴见蓝洛洛一直闭着眼，还以为他睡着了。不，现在不是离开的时候，咱们等着他们主动将咱们送走。蓝洛洛睁开眼给他们分析现在的形势。现在这里到处都走水了，若是现在咱们离开了，会让那狗官怀疑的。再说狗官应该会让人封锁城门，估计还没等咱们去大牢，城门就锁了。那怎么办？几个人都有些焦急地看向蓝洛洛。第68章，必须得让狗官主动将他们送出去。蓝洛洛深知，若是只有他一个人的话，随时都能出城，但是100多人的流放队伍想要尽快的出城根本不可能。捕可疑人员在没有找到歹人之前，不允许任何人出入城中。大人，这样会不会引起百姓的不满和恐慌？一个幕僚大着胆子开口。王静安现在脑子乱得很，都快要不能思考了，歇斯底里地喊道：“那你说怎么办？”幕僚松了松领口，让自己呼吸更加顺畅一些。大人，今日之事怕是功夫极高的死士或者江湖人士所为，否则一般人根本不能毫无声息的在府里又是偷东西又是放火，说不定那人早已经逃出城了。小的认为只在城门口严格排查就好。幕僚想了想又开口：“
今日带进大牢的那些流放人员，还是要早点放走较好。若是被皇帝知道了，怕是会被冠上一个勾结谋反犯人的罪名。毕竟，幕僚看了看王静安的脸上，硬着头皮继续说道：“毕竟从没见哪个官员敢扣押一整队的流放人员。若是真被有心人拿来做文章，大人肯定会被皇帝问责的。”蓝洛洛，此处应该有掌声。这人怕不是我方卧底人员吧？这是瞌睡来了，有人送枕头。王静安脑子里谋反抄家杀头几个词来回上演，无力的挥着手，按你说的去安排吧，将人送走越快越好。幕僚安排人去将蓝洛洛他们送出府，看到在房间里安静等着的几个人，都觉得这些人不吵不闹，怕不是吓傻了吧？公子是让你带我们去饭厅用饭吗？蓝洛洛开心地问道。下人忍不住嘴角一抽，大人让你们赶快出城离开，等了这么半天不管饭的吗？哪有让人饿着肚子来做客的？蓝洛洛不高兴了。下人扶额，这都什么人啊？怎么净想着吃？饿死鬼投胎的吗？没看到大家都急着救火呢吗？哪个有心情给你们做饭？赶紧的离开，厨房都烧没了，他们的午饭还没有着落呢。蓝洛洛等人被人请了出去，衙门口光头李等人站在大街上，谁能想到都流放了他们，还能来个知府大牢半日游，就很无语，很离谱。第69章，自己选的路，就算是跪着也得要走完。蓝洛洛等人顺利同大家会合，确定双方都平安无恙后，众人一颗悬着的心才落到了原位。官差们赶紧带着队伍出城，远离这个是非之地。洛洛，你们没事，真是太好了。那狗官的府邸起了那么大火，娘都要担心死了。吴佩瑜听狱卒们知府府邸着火时就开始担心，直到现在见到人没事，还是一阵心有余悸。媳妇儿，那狗东西没有为难你们吧？沈彻心中一阵暗恨，既恨王静安明目张胆的仗势欺人，又恨自己为了不暴露要隐忍装傻，暗自发誓以后再遇到危险，绝不能再让蓝洛洛去冒险了。可能他们做了太多缺德事，连老天都看不过眼了，才及时来了几场火。蓝洛洛脸不红心不慌的淡定说着：“这要巧合的吗？”沈彻那如幽潭的眸子闪过一丝疑惑，总觉得这事情跟蓝洛洛脱不了干系。哪能这要巧，他们刚刚被带走，那狗官的府邸便四处失火。他媳妇儿身上有秘密，不然怎么解释一个从小在乡下长大的人不仅会医术，功夫还很高强？既然他选择不说，那他就不问，直接装作不知道就好了。反正不管他是谁，都是他正经明媒正娶拜过堂的媳妇儿。他护他们一时，他便护他一世。蓝洛洛手握王静安通敌谋反的证据，这样吃里扒外的乱臣贼子就该受到应有的惩罚，尽早铲除这颗社会毒瘤，才能让永州百姓早日脱离苦海。虽然他看不上狗皇帝，但是这事还得让他去做，占着那个位置就要去做自己的分内之事，顺带也给他再添一添堵。蓝洛洛决定晚上再回京城一趟，顺便再去更深一层的挖一挖皇后的娘家，搞不好还会有更大发现。就算被流放，他也一样可以将京城搅得天翻地覆，想想就刺激。嫂子，你说那狗官的府邸突然四处起火，真的是坏事做多了吗？对，多行不义必自毙，你种什么因就会得什么果。所以咱们以后要脚踏实地的做人，对心存善念的人释放善意，面对恶人和坏人就要让他们受到应有的惩罚。咱们不惹事，但也不要怕事。沈婉静点头表示自己知道了，嫂子跟他说的准没错，他一定要向嫂子看齐，做个母老虎，不对，应该是英姿飒爽一样的女子。蓝洛洛等人依旧是坐着马车赶路，吴家的人在累极了的时候也能坐马车缓解一会儿，唯独蓝家人只能靠着双腿。蓝永峰靠着草木恢复伤口，居然奇迹般的退烧了，已经恢复大半的他像是变了一个人，整个人看着阴沉沉，不论谁给他说话都没反应，看似毫无波澜的双眼一直盯着蓝洛洛他们的马车闷声赶路。吴家的马车一路上都传来吴太傅教导几个曾孙读书的声音：全守夜，鸡司晨，苟不学，何为人？听曾祖父说，不能因为咱们被流放以后不能参加科考就放弃读书，咱们读书是为了提高自己的学识和能力，跟要不要科考无关。能读书会识字以后，你们养家糊口也会比别人多更多的选择。吴太傅教育子孙的话断断续续落到不少人的耳朵里，就连那些官兵都不由得对吴太傅刮目相看。就靠着这份胸襟和气度，吴家人就算是被流放了，也不会过得比别人差。蓝洛洛轻轻捅了沈彻一下，悄声说道：“听到没？吴家那些人以后都会是你的得力帮手。”沈彻莞尔不语否认，人真的是会在某一瞬间、某个时间段一把火烧了心中所有的信念。很庆幸他的信念还在，吴家的信念也没有丢。蓝家不少人都嗤笑出声来，能不能活到流放地都还两说，还有心思读书？有这功夫，还不如好好看看路边有没有能吃的野果子。反正他们是没那个心思去读书，整日又累又饿的，还是多想想怎么找吃的，怎么能休息好来得靠谱。因为在永州府耽搁了一些时间，等他们赶到最近的驿站，10天已经黑透了。这么破旧的房屋是驿站？站在屋里
都能透过屋顶的洞看到天上的星星了。几个破窗户随风发出吱呀的声响，蓝洛洛真怕风稍微大一点就能将那窗户给吹下来。官爷，你确定这里是驿站而不是危房？蓝洛洛忍不住问出了心里的疑惑。破是破了点，好歹能遮风，总比睡在荒郊野外要好些。光头李忙陪笑着解释：带，你都被流放了，还敢挑三拣四的？谁说这里不是驿站的？没看到大爷几个都穿着一样的服饰吗？有地方睡就不错了，还敢挑三拣四，没一点流放犯人的自觉性。自己的饭碗被人鄙视了，几个异族不高兴了，撸起袖子就想和蓝洛洛掰扯掰扯。驿站这么破，他们也不愿意，那谁让这里位置偏僻，没什么油水可捞，上面又不给拨经费呢？蓝洛洛今日心情好，不打算跟这几个人一般见识，挑了个好点的房间，便带着吴佩瑜他们回房去休息了。这犯人这么嚣张的吗？太不像话了！还有你们这些官差，怎么能在犯人面前怂得跟孙子一样？一成指着蓝洛洛的背影，一脸恨铁不成钢的看着光头里几个人。几个官差同样用一副劫后余生的眼神看着一成几人，知不知道你们刚刚差点去和阎王爷喝茶聊天？那可不是一般的流放人员，那是杀人不眨眼，打人从不手软的女杀神。上一个曾经和他作对的一成，估计现在还在床上躺着呢。一成和一族被吓得要哭了。大兄弟，从你们的经验来看，他还会不会找我们的麻烦？众官插一头黑线，经验？他们没有经验，这个经验他们并不想要。谁愿意天天心惊胆战，跟个孙子一样？当初挤破了头捞到的押送任务，本以为会是个好差事，哪知落到整日被人打压的地步。自己选的路，就算是跪着也得要走完。光头里深深看了几个异族一眼，准备几个好点的饭菜，然后就什么也没说，扭头回破房子了。一成决定了，他现在就走，赶紧回家。几个异族瑟缩了一下身子，争先恐后往驿站的厨房奔去，烧水做饭伺候起来，看看能不能将功赎罪。第70章，不要出来添乱。几个异族搜刮了驿站的所有能用的食材，做了一桌还算看得过去的饭菜。先给蓝洛洛他们几个人分了足够的饭菜，剩下的才给光头里那些官差。谁能想到押送官差都沦落到饭菜先紧着流放人员的地步？蓝洛洛尝了一口饭菜，给了一个还不错的回复。异族们放心了，他们的小命保住了。夜晚，风吹的窗户呼呼作响，蓝洛洛准备给皇帝送大礼的计划还没开始，皇帝送给他们的黑衣人大礼包先一步做出了行动。屋顶发出的轻微响动让蓝洛洛猛然睁开双眼，看来今晚是需要逮耗子了。一群黑衣人从天而降，将破旧的驿站团团包围了起来。为首的黑衣人手一挥，10几个火把扔进了驿站。蓝洛洛怒了，这是想将所有人都烧死。探出神识，将那些火把全都弄灭，抽出上次从黑衣人手里抢来的剑，便冲出了屋子。那些黑衣人没想到10几个火把刚扔进驿站，连个火星子都没引起来，便诡异的熄灭了。心中除了疑惑，更是存了必须拿下沈彻性命的决心。至于其他人会不会被无辜伤及性命，他们漠不关心。那些人不死，便是他们死。为了自己能活命，多杀几个人又何妨？10几个人提着剑就向着驿站里面冲去，却被一股无形的力道给掀飞了，然后重重的落在地上。大家小心，这屋里有高手！一个黑衣人忍着胸口的疼痛大喊。好深厚的内力，最少要有1甲子的功力。驿站外已经刀光剑影，响起了打斗声。有2个另外的人陷在黑衣人的包围之中，正在奋力厮杀。皇帝派来的这批死士足有30个，个个都是功夫高强，杀人如麻，都是从死人堆里摸爬滚打出来的。绝对的数量碾压下，被围在中间的2个人已经渐渐落入下风，且身上都不同程度的受了伤。飞影，今日就算死在这里，也要保护好主子。飞星红着眼朝着飞影大喊一声：好，今日你我兄弟2人看来要命丧于此了。飞影多杀一个是一个，拼了！被包围的2个人正是沈彻的暗卫飞星和飞影。原本躲在暗中的2个人见到这么多黑衣人来刺杀沈彻，并且大有将所有人全部烧死的打算，2人便再也藏不住，从暗处冲了出来。眼见着一把剑就要刺中其中一个人的胸口，生死一线之间，蓝洛洛冲进了包围圈，并且一剑将原本刺向飞星的剑给挑飞了。你们2个还真是话多，打起精神将这些人都留在这里。蓝洛洛说话间已经刺中了一个黑衣人。王妃。飞星和飞影惊喜地看着突然出现的蓝洛洛，有预感他们能看到明天的太阳了。为首的黑衣人一看多出来的是一个娇弱的女子，一点都没放在心上，非常不屑地喊道：又来一个送死的！沈彻还真是一个缩头乌龟，自己躲在屋里不出来，却让女人来冲锋陷阵。沈彻已经提着剑冲出了屋子，却被蓝洛洛一甩手又给拍飞了回去。好好在屋里待着，不要出来添乱。沈彻，他是怎么飞回来的？他媳妇儿又怎么做到的？隔山打牛。姑奶奶现在送你一句话：反派死于话多。话落，蓝洛洛一剑横扫，
直接将为首的黑衣人的头给削了下来。这些人都想着将这里所有的人都烧死了，他也不用再对他们手下留情了。他杀的是手上沾了无数条人命的恶人，不怕被因果影响了自己的功德。一股冲天的血柱从断脖处喷涌而出，没了头的身子甚至还往前走了2步才轰然倒地，落在地上的头颅滚了几圈才停下来，一双瞪大的眼睛正好看着自己的身体。他到死都想不到自己会被一个女子一剑索命，也更不会知道这女子的速度为何会这样快。头儿，剩下的黑衣人没想到这个他们看不上眼的女人竟然一剑要了一个人的命。要知道能做死士头子，各方面的功夫必定是极强的。这次他们不敢再轻敌大意，使出毕生所学挥剑向着包围圈中的3个人刺去。大家打起精神，他们就3个人，人数上咱们占绝对的优势，就是车轮战也能将他们耗死。一个领头羊倒下了，又出来另一个人开始统领大局。飞影和飞星见蓝洛洛这么凶猛，一来就收了一条人命，2个人登时又重新燃起了斗志，一把剑在手里舞得像飞龙在天一样有气势。外面的打斗声很快便将驿站里的人都惊醒了，哭喊声惊叫声顿时响成一片。几个胆小的妇人看着地上的尸体和人头，惊恐地喊着杀人了，杀人了。胡心莲想着外面那么多人，应该能让蓝洛洛不死也会受重伤，带着看好戏的心情趴在窗子上往外看。然后让他恐惧和终身难忘的画面出现了，只见断胳膊断头不断的飞起落下，蓝洛洛每挥一下剑便收割一条人命。上次他们只是见到了蓝洛洛砍断人的胳膊便吓得不行了，这次更是深刻体会到了什么叫杀人如切菜。胡心莲抓着窗子连战的力气都没有了，嘴里一直说着魔鬼魔鬼，蓝洛洛是魔鬼。地面都被鲜血染红了，鲜血顺着地势低的地方不断蔓延开来，浓重的血腥气包围了整个驿站。那些异族都控制不住的吓尿了裤子，就在不久他们就是得罪了这个杀人如麻的女子。黑衣人不断的倒下，地上的尸体和断肢越来越多。看着大杀四方的蓝洛洛，飞影和飞星2人都觉得自己没有用武之地了。这样的王妃，他们的主子能承受得了吗？剩下的10几个黑衣人都杀红了眼，现在他们总算是明白了为何上次的8个人全都丧命了。这康王妃简直不是人，若不是上一批人都死了且没有消息传回去，他们哪里知道仅凭一个女子就让从小就接受各种训练的死士团灭了。想必就连皇帝都不知道康王妃才是那个真正的幕后高手吧。思及此，处在最后的那个黑衣人就想着回京城报信，猫着身子借着同伴和树木的遮挡就悄悄地往后退。蓝洛洛眼尖的看到有人要逃，冲着飞影和飞星喊道闭气，化落一包毒药便向着剩下的黑衣人撒了过去。第71章恶魔的代名词。不止飞影和飞星，那些黑衣人在蓝洛洛喊闭气的时候全都屏住了呼吸，药粉飘飘洒洒尽数落到黑衣人身上。1、2、3，到！蓝洛洛吐出最后一个字，就见那些黑衣人一个接一个的倒了下去。哈哈，没想到吧，姑奶奶这毒药是接触皮肤的，哪怕指甲盖那么大的一处皮肤沾上了也是必死无疑。你耍诈2个字还没说出来，最后一个人黑衣人也倒地不起。慢慢的，那些中毒的人嘴里、眼里、鼻孔里、耳朵里都开始往外冒黑血，不过几个呼吸的功夫全都没了气息。飞星和飞影崇拜又惊恐地看着蓝洛洛，这么凶残狠毒的女人该是吃什么长大的？见外面没了动静，光头里那些官差和异族才颤抖着双腿互相搀扶着从房间里出来。之前在屋里看得还不真切，等他们出来后，看着满地的断肢残骸，一滩一滩的血迹，满鼻腔挥之不去的血腥气，一个个再也忍不住或蹲着或扶着墙呕吐起来。蓝洛洛赶紧用了个小法术将自己保护起来，确保自己看不到闻不到那么难以忍受的事情。以往杀人都不眨眼的飞星和飞影被那些呕吐声和呕吐物刺激的没忍住也呕吐起来。完蛋了，这么多年的光辉英勇形象毁于一旦了。直到吐不出什么东西，光头里才狠狠擦了几下嘴角，说出的话都让他不敢相信那是他的声音。这些尸体怎么办？蓝洛洛扭头往房间那边看，窗户边一个个的人头迅速的缩了回去。既然这么想看，那就让他们都出来将这些残肢归拢到一处。蓝洛洛又想到了一个整治蓝家人的办法，让他们去做他们一辈子都不敢也不想做的事。那个他们自然指的是蓝家那些跟他作对起过冲突的人。于是乎几个官差去房间里将那些人全都带了出来。官爷，喊我们出来做什么？蓝老头大着胆子询问。沈娘子说了，让你们去捡那些断肢残骸，然后放在一起。光头里面无表情的说道。一听让他们去搬尸体，蓝家众人大惊失色。官爷，这是不行，不行，我们都干不了啊！不要，我不要去摸那些，太可怕了，以后会做噩梦的。胆小的姑娘们吓得又开始哭了起来。光头里脸色一沉，只有在面对蓝家人的时候，他才能找回作为官差的骄傲和尊严。你们不去，
难道让老子去吗？谁敢不去，信不信让你们现在就去和他们作伴？光头里扬了扬手上的大刀，还是说你们打算忤逆沈娘子说的话？觉得沈娘子真的就不敢动你们？蓝家人看看拿刀指着他们的官差，又看看凶神恶煞一般的蓝洛洛，真是想淹死在自己的泪水当中。为什么受伤的总是他们？知道反抗再也无用，蓝家人认命的去捡散落在四处的断肢断头。嘤嘤的哭泣声中夹杂着偶偶的干呕声。胡心莲闭着眼去摸地上的一截断胳膊，手指刚刚一触碰到，便啊啊的尖叫起来。蓝希儿姐妹看着眼前的一条断腿，哭得将脸上的灰土都要冲刷干净了。蓝洛洛，以后我们再也不敢和你作对了。蓝洛洛冲着还站在原地不愿意动的王婆子一笑，那个人头是你的啊，老婆子错了，老婆子不该想着找机会给你们下毒，不该想着毒死你们一家人的，让他去摸死人头，王婆子要吓死了。蓝洛洛眉头一挑，哦吼，没想到还有这样的意外之喜，看来让他们出来搬尸体真是做对了。在蓝洛洛要吃人的目光下，王婆子伸出一只脚打算去踢那个人头，偏偏蓝洛洛不如他的意，用手，死者为大，要尊重死者。王婆子看着血淋淋的人头上，一双眼睛瞪得很大，眼珠子都要凸出来了，颤抖着伸出一双跟树皮一样的手，颤颤巍巍的手指一点点靠近。他真的要崩溃了，黄土都要埋到脖子的人，谁能想到有一天被人逼着做这事？蓝洛洛又看向蓝永峰，还有你那边的闺女。蓝洛洛指着一个被利剑拦腰齐斩的上半截尸身，小样的，别以为姑奶奶不知道你阴恻的盯了她的马车一天不动，想着怎么报复回来。姑奶奶告诉你，就算你再投胎10辈子也动不了姑奶奶一根手指头。蓝永峰慢慢抬起头，冲着蓝洛洛露出一个诡异的笑容，然后像是搬寻常的东西一样去抬那半截身子。他不怕，不能被蓝洛洛看扁，一个已经死了的人有什么好怕的？只有克服了这种恐惧，以后他才有机会去打败蓝洛洛。蓝洛洛不屑地哼了一声，没想到蓝家还有这么一个心思深沉的人。在众官差和蓝洛洛的监工之下，蓝家的那些人被迫将那些断肢残骸归拢到了一处。沈娘子，这该这么处理？挖个大坑埋了吗？光头里问道。几个异族心里更加害怕了，这么多尸体埋在他们驿站附近，以后这里会不会闹鬼？真是后悔怎么没像驿城那样溜得飞快，大晚上的让他们目睹这样血腥的凶杀案现场。蓝洛洛从随身的布包里摸出一个小白瓷瓶子，手指轻轻一弹，只听砰的一声，瓶口上的木塞飞了出去。何必那么麻烦？这里面是本姑娘精心研制的化尸粉，沾血即溶，再硬的骨头都能很快化为一缕青烟。今天姑奶奶让你们见识一下什么叫做毁尸灭迹。蓝洛洛倒转瓶身，一些白色的粉末飘落在堆积的尸体上，就听滋滋的声响不断，一缕白烟腾空飘起，一股刺鼻的烧焦的味道飘了出来。眼睁睁地看着一堆尸体渐渐变小，直到白烟飘尽，地上只留下一滩红色的痕迹，30个人就这么悄无声息地消失了。无限的恐惧占据了人们的神经，蓝洛洛在这些人眼里再一次变成恶魔的代名词。这个女人不仅可怕，更是无情残忍，以后再也不能招惹蓝洛洛。几个异族强忍着害怕，用水一遍遍地冲刷着地上的血迹，红色的血色都要汇聚成一条小溪了。直到天色微亮，地上的血迹才被冲刷干净。当太阳又一次照耀大地的时候，驿站外面干净的像是什么都没发生过一样。第72章，他们会不会被灭口？蓝洛洛看飞星和飞影都受了伤，扔给2人一瓶金疮药，拿着好好处理伤口，这可是极品金疮药。飞星和飞影受宠若惊地接过药瓶，心想王妃可真是大方，你们2个已经暴露了，倒不如直接留下来，留下来以后打猎就有人去做了。蓝洛洛的话让2人心下一惊，激动的手里的药瓶都差点掉地上，所以他们这是要弃暗投明了。飞星飞影对视一眼，主子他知道吗？同意吗？蓝洛洛让2人先处理伤口，又看了那些官差一眼，便转身回了屋子。光头里那些官差真的要吓死了，他们一不小心知道了一个天大的秘密，康王沈彻不仅不傻，而且背后还有自己的势力，他们会不会被灭口？一个蓝洛洛都够凶残了，现在又多了2个帮手，不对，没准暗地里还有不少人。只这样一想，光头里便觉得自己死里逃生几次了。孙胜更是直接吓尿了裤子。沈家的房间内，吴家人一部分人也在这里，每个人都顶着一张苍白没有血色的脸，看着他都是想问又不敢开口的样子。想必是因为那时害怕大家凑到一起壮胆子吧。外公外婆娘，你们都吓坏了吧？蓝洛洛主动开口打破了僵局。是没有，也不是，是有一点害怕。吴佩瑜小心地看了蓝洛洛一眼，嘴里说出来的话声音小得他自己都要听不清。他们谁也没想到蓝洛洛眼都不眨的将那些人全都杀了，不仅杀了，还毁尸灭迹了。和上次只是砍断黑衣的胳膊相比，这次蓝洛洛杀人灭迹带给他们的视觉冲击太大了。娘，若是不杀他们，今日死的便是驿站里的所有人。
他们在动手之前已经在驿站周围扔了10几个火把，想着将里面的人都烧死，就算能冲火海里冲出来，没被烧死，最后也能那些人杀了。蓝洛洛解释了一下。吴太傅僵着的身子在听到蓝洛洛的话后放松了下来。洛洛做得对，他这是救了我们所有人的性命，他如今是我们的救命恩人，若是没有他，在上次遇到黑衣人的时候，我们可能就死了。没有他，我们这一路上也不会这么轻松，更不会有马车坐。一听到蓝洛洛是救了他们的性命，吴家的人在看蓝洛洛便没了害怕的神色，更没有因为那些人是来刺杀沈彻，却差点连累他们丢命而心生怨恨。他们要怨恨的只有狗皇帝，没想到狗皇帝这么容不下沈彻，一次刺杀不成，又来第二次，并且还派出了那么多的黑衣人。嫂子，婉静不是害怕你，就是一时间见这么血腥残忍的场面，有点难以接受而已。沈婉静抹掉脸上的泪，心里给自己开解，那些都是坏人，都该杀。嫂子杀的是坏人，是为了保护他们。蓝洛洛看着强装镇定的沈婉静，笑着嗯了一下，又摸了一下她的头。不是还想着学武以后遇到危险要挺身而出吗？你若是这么胆小，怎么成？沈婉静想到自己之前说的话，立马松开吴佩瑜，用手背使劲擦了一下流到下巴上的泪，坐直了身子。他不怕。沈彻看着蓝洛洛，心里不是滋味。关键时刻他被媳妇儿嫌弃了，让他不要添乱，所以看向蓝洛洛的眼神有些幽怨。蓝洛洛白了他一眼，小声问道：他们两个你打算如何？既然已经暴露了，那就留下来，以后打猎的活都交给他们去做。沈彻摩挲了几下大拇指才开口。嚯，竟和他想到一处去了。蓝洛洛直接招手让两人进了屋子。吴太傅这个人精还有什么不明白的，当下便激动地抓着沈彻的手。彻儿，你后面的话无需再说，大家都明白。沈彻歉意地看着吴太傅，对不起了外公。这个消息太过震撼，以至于吴家的几个人直接都盯着沈彻看。沈婉静心里总算是平衡了，想当初他也是这个样子的。驿站里死了这么多人，大家也都没有心思在睡觉，熬到天色微亮，大家便催促着官差赶紧赶路，都想尽早离开这个让人做噩梦的地方。奕成在天光大亮的时候才返回驿站，他就是等着那帮流放的人都走了之后才敢回来。你们昨晚没被那个女人为难吧？奕成假惺惺的关心询问几个异族。为难倒是没有，就是快被吓死了，还干了半宿的力气活。几个异族开始绘声绘色的给奕成讲昨晚发生的事情，但很明显奕成根本不相信。老子才不信，驿站里连个打斗的痕迹都没有，若真是那么多黑衣人围攻，咱们这破驿站早成废墟了。就知道你不信。你看这个，一个长得比较粗犷的异族从一个角落里拿出一截断枝，直接放到桌子上。奕成被突然出现的断枝吓得一下从椅子上弹跳起来，要死啊！拿这个出来吓人，你怎么还留着一个？其他几个异族顿时又想起了昨晚的惨烈情况，都想将这个傻大个摁在地上摩擦了。这不是为了让奕成看看，证明咱们没有说谎吗？我这就去远处挖个坑埋了还不行？顶着那几道要吃人的目光，傻大个异族赶紧拿起桌上的断枝往外面跑去。此时蓝洛洛这一行流放的人已经离驿站20里开外了，那些靠双腿走路的人已经腿软，身体开始打摆子了。经历了那么恐怖的事情，大半个晚上没有睡，精神和身体都已经处在崩溃的状态。人群中不断有人用袖子去擦额头上的汗。官爷，能不能休息一会儿？实在是走不动了。一个妇人大着胆子开口，心里已经做好了被打鞭子的准备。那些官差同样也是精神很差，再走下去他们也有点受不了。光头里小心地看了一眼蓝洛洛的马车，就地休息2刻钟。光头里生怕声音大了吵到马车里的蓝洛洛，昨晚的事让他明白，就算来多少人刺杀都逃不过蓝洛洛的魔掌，更让他明白想要活着就得听蓝洛洛的话。现在他无比希望尽快将这些人送到西北蛮荒，更是后悔当初答应人在路上找康王府那些人麻烦的事。万幸当时他做的不过分，蓝洛洛没有对他们下狠手。第73章，他的善良只对心存善念的人释放。马车上飞星和飞影一左一右坐着车架上，听到官差喊休息，连忙将马车稳稳地停在一处树荫下。马车一停下，蓝洛洛便从马车上跳了下来，稍微活动了一下手脚。哎，一直坐马车也很累。夫人，您那金疮药简直是神物，疗伤效果太好了，伤口都快要愈合了。飞星立刻开始拍蓝洛洛的马屁，怕蓝洛洛不信，还用手拍打了一下身上的伤口。扭头对上马车上一双冷冽的眼神，飞星脸上的笑立马收了起来。主子，属下只是想对夫人表达一下赠药的感激之情。以前怎么没发现你话这么多？呱噪！沈彻一把拍开飞星的手，自己下了马车。飞影依旧保持着不苟言笑的严肃面孔，一双犀利的眼睛警惕地看着四周的情况，心里却大大唾弃了一下飞星，让你献殷勤被主子不喜了吧？对于蓝洛洛他们多出了2个人，大家识趣的闭口不提。不是不想，是不敢。昨晚那一幕对他们来说是终身难忘。
确定周围没有危险，飞影对着沈彻说道：“主子，属下去山里找找有没有野果子。”说完，飞影便运用轻功，飞快地往山里而去。就让休息2刻钟，他要抓紧时间才行。飞星看着飞影离开的方向，直叹一声大意了。这么好的表现机会，没想到让飞影这个冷面神抢了先。没多久的功夫，飞影便疾驰了回来，手里拿着一个用宽大的树叶做成的简易容器，另一只手里抓着一只还在胡乱蹬腿想要逃脱的兔子。主子，属下找到一些野果子，属下已经尝过了，没有毒味道，酸甜还可以。飞影将果子递到沈彻面前。沈彻看了一眼不认识，倒是红红的，看着很好看。这么好看的果子，他可舍不得吃，去给夫人他们分了吧。一共才20几个鸡蛋大小的果子，还是让给媳妇儿吃的好。野果子到了蓝洛洛手里，这种果子他也是第一次见，一股淡淡的果香飘进鼻腔里，确定没有毒后，他又分给吴佩瑜和沈婉静他们一些。沈婉静抓起一个便扔进嘴里，娘，嫂子没想到这个野果子味道还很好。从流放以来，他已经好多天没有吃到果子了，吃完一颗剩下的都有点舍不得吃了。其他人看着他们手里的野果子，馋得都忍不住吞咽口水。那果子想必是从深山里采的，他们都没有那个本事。人群中，一个3、4岁的小姑娘趁着娘亲不注意，跑到蓝洛洛面前，眼巴巴地看着蓝洛洛手里的野果子。姐姐，能不能给如如一个果子？如如想要一个果子给阿娘吃，阿娘的嘴都干裂了。小女孩还想继续说话，被赶过来的一个妇人捂住了嘴巴。沈娘子，小孩子不懂事冒犯了你，你千万不要生气，我这就带她离开。妇人惨白着一张脸，嘴唇上都是干裂和血丝，本就无神的眼睛里此刻盛满了惊慌和害怕。她女儿过来惊扰了蓝洛洛，会不会被她一剑抹了脖子？妇人身上抖得跟筛子一样，蓝洛洛甚至都能听到牙齿不断碰撞的声音。妇人和孩子蓝洛洛并不认识，不过看他们从蓝家那个方向过来，应该是蓝家旁支的哪个妾室和庶女。蓝洛洛伸手去拉那个叫如如的小姑娘的手，谁知那妇人更恐惧了。沈娘子，求求你饶过如如吧，她还小，什么都不懂，你可以打我骂我放了我的如如吧。关注着这边的蓝家人不少都闭上了眼睛，完了，这小丫头要完了，怎么就这么胆大，去找这个女魔头要东西？蓝洛洛扶额，她不是想要果子吗？这是不想吃了啊？妇人不可置信地张着嘴巴，她没有听错吧？这意思是不仅不怪罪他们，还要给他们野果子吃？蓝洛洛看着妇人吃惊的样子，心里一阵吐槽，她的残忍和凶狠只是针对仇人和坏人，好不好？这孩子和妇人又没得罪过他，他当然不会为难他们，不然他和那些十恶不赦的人又有什么差别？他的功德还怎么积攒？他也是有善良的一面的，他的善良只对心存善念的人释放。你叫如如是吧？姐姐可以给你几个野果子，但是不能白给你们，你得用东西交换。妇人这才回过神，试探着说道：沈娘子，我们身上没有银子和其他值钱的东西，我给你的那些马爪草料行不行？蓝洛洛点了点头，见这样可行，妇人便开始在四周寻找能喂马的野草，没一会儿便拔了一堆野草。沈娘子，这些够不够？不够的话，我再去找。够了，如如这几个野果子给你。蓝洛洛拿了4个野果子放在如如的手里。蓝洛洛不觉得自己做的有什么不对，就算是个小孩子，也应该要让他知道天下没有白得的午餐，想要得到什么东西，就得靠自己的双手来换。如如看着手里的几个果子，脸上绽放了一个大大的笑容。姐姐谢谢你。小姑娘拿着一个果子就往妇人嘴里塞，娘，你吃，吃了就不口渴了。那妇人一个劲儿冲蓝洛洛道谢，谢谢沈娘子，如如我们回去吃。妇人舔了舔干裂的嘴唇，忍住想要一口吃了的冲动，拉着如如就打算往回走。蓝洛洛将人拦住，我的果子是给你们2个的，吃了再回去。蓝洛洛扫了一眼不远处的人，正贪婪地盯着如如手里的4个野果子，这果子拿回去了肯定进不了他们的嘴里。见妇人疑惑，蓝洛洛有点不耐烦地说道：就这么小的东西，你确定还要带回去？拿回去还能有你们2个的份儿？这妇人望了一下家人的方向，想到这些天路上的遭遇，原本还有些犹豫的心立马坚定了。好，我们吃完再回去。4个野果子，妇人只吃了1个，其余3个全进了如如的嘴里。娘，如如现在不渴了。说完还意犹未尽的又抿了一下嘴唇，残留的一丝甜味也进了嘴里。蓝洛洛这才满意了，心想这妇人也不算太愚蠢，不然他真是会后悔分给他们野果子。第74章，怎么会一下子这么多人晕倒？蓝洛洛将剩下的几个野果子给了怀有身孕的孟童，毕竟孕妇比她更需要补充维生素。孟童正好这几天馋水果了，加上天气又热，一直是吃什么都没有胃口，看见这几个野果子，眼睛都亮了好几个度。洛洛，你可真是嫂子的救星，嫂子这几天正馋酸甜的水果呢，嫂子就不跟你客气了。孟童拿过一个果子，咔嚓就咬了一口，酸甜的汁水下肚，瞬间感觉整个人都活了过来，心里也不再抓耳挠腮一般难受了，舒服的他都眯起了眼。
蓝洛洛知道孕妇口味特别，什么时候想吃一样东西了，必须马上要吃到嘴里才行。看着孟童那一脸享受的样子，开口说道：“表嫂若是想吃果子了，尽管开口，洛洛让飞星他们去山里找。”“那怎么可以？有这几个就够了。”孟童听了后连连摆手。孟童觉得自己何德何能认识蓝洛洛这么好的人，不仅给他诊脉，确保他身体无恙，现在还让那2个功夫高强的侍卫给他找野果，这样他以后拿什么去还这么大的人情？蓝洛洛笑笑没有说话，耳边却传来了如母女被家人打骂的声音：“你个自私的恶毒婆娘，竟然将野果都吃完了，不知道家里这些人都没得吃吗？小贱人，学会吃独食了呀，看老娘不打死你！”一个妇人一边咒骂一边往如娘身上打，如在一旁哭喊着：“别打我娘，那果子是漂亮姐姐给如的，是娘亲给姐姐干活换来的。”如用手去抓妇人的胳膊，想要阻止阿娘被打，却被那妇人一脚踢倒在地。“你个小蹄子，喂不熟的白眼狼，跟你娘一样下贱！”蓝洛洛定睛一看，打人的妇人正是王婆子家的老五媳妇儿，王婆子也在一边气呼呼地咒骂着。蓝洛洛抬脚走了过去，冷冷的声音在王婆子几人身后炸响：“是本姑娘让他们吃完了再回来的，你们有意见？”王婆子和儿媳妇僵硬地转过身子：“没意见，没意见，你们打骂他们母女。”蓝洛洛那一双冷冽的眸子盯得王婆子婆媳心里直发毛：“误会，以后不打了，再也不打了。最好这样，再让姑奶奶听见你们一家吵闹，先拔了你们的舌头。”蓝洛洛本不想管的，可谁让这事跟她有关系呢？更何况那小姑娘说她是漂亮姐姐，女人嘛，不管年龄多大，总是喜欢被人说漂亮的，她也不例外。官差见蓝洛洛出面，也就没有再说话。现在蓝洛洛说一句话，比他们抽石鞭子都好使。队伍再次出发，蓝洛洛在马车上闭目进入空间。他记得空间山上有几棵果树，只不过他以前辟谷没有吃过，便忘到了脑后。山林那么大，找几棵果树也不容易，用了一些时间，蓝洛洛才在山林的最深处找到一棵苹果树、一棵桃树、一棵梨树、一棵核桃树、一棵樱桃树，还有一株粗壮的葡萄藤。他记得好像是他小时候师傅给他吃果子，吃完的果核被他随手扔进了空间里，想看看能不能长大结果子。哪知道后来他给忘了，若不是今天的那些野果子，他还想不起来呢。现在那几棵果树上面都挂满了果子，沉甸甸的果子将枝杈都压弯了。那些水果不仅个头大卖相，也十分好看。蓝洛洛摘了一个苹果，一口咬下去，嘴里有爆汁的感觉，又脆又甜，一点酸味都没有。将苹果吃完后，蓝洛洛便将果核又扔在了山里，相信用不了多久就又有一棵苹果树了。这些水果他得想办法拿出去，让家里人能天天吃上新鲜又甜的水果。蓝洛洛睁开眼，见马车里的人都在闭目养神，便摘了几个桃子，在空间清洗干净后放到了背篓里。就在蓝洛洛准备在闭眼休息时，后面忽然传来了一声重物倒地的声音，还有哭喊声，肯定是有人晕倒了。还没等蓝洛洛坐起来，又接二连三的有几个人晕倒了。“娘，你怎么了？快点起来啊！相公，你醒醒！天哪，身上怎么这么烫？”光头里几个官差快速的跑了过去查看，躺在地上的几个人一个个都是脸色潮红，呼吸粗重，额头上都是豆大的汗珠。怎么会一下子这么多人晕倒？光头里忍不住皱着眉头，这才出发不足10天，若是这些人都挺不过去死了，接下来的路上再发生什么意外或者疾病，就算能按时到达流放地，他们也会因为犯人人数太少而被惩罚。一想到自己辛辛苦苦装孙子，将犯人送到后还要因为人数问题被处罚，不止光头里，其他的官差也感觉不好了。“头儿，要不要去找沈夫人过来看看？”孙胜开口说道。“你傻呀，这晕倒的差不多都是蓝家人，沈夫人跟他们的不愉快你又不是不知道，想让沈夫人给他们看病，我看比登天还难。”另一个官差摇了摇头，他不觉得蓝洛洛能同意。光头里烦躁地抓了抓头发，抬头看了看天上的骄阳，只能去找沈夫人了，不然咱们当中又没人会医术，这里距离下个镇子还有2个时辰的路程，大不了咱们好好求求沈夫人。通过上午蓝洛洛能给蓝家的那个小姑娘野果子，他觉得蓝洛洛也不是那么不近人情，只不过是他以前被蓝家的那些人伤害得太深了。前面蓝洛洛他们的马车已经停了下来，光头里几个官差战战兢兢再站在马车一旁。“沈夫人，后面有不少人晕倒了，能否请沈夫人下车去看一看？”光头里感觉自己满手心里都是汗，他娘的，以前面对大官的时候都没这么紧张害怕过。若是蓝家人就免了吧，他们不配。清冷的声音从马车里飘了出来。蓝洛洛直接拒绝了光头里的请求，就凭他和蓝家的恩怨，他巴不得他们都离他远远的，还想请他给他们去看病，怕不是想屁吃。刚刚说蓝洛洛不会同意的官差脸上露出了果然如此的表情，不过他也是希望蓝洛洛能去看一看，他也不想最后受到处罚。光头里真是要憋屈死了，又一次后悔接了这趟差事。他再一次深吸一口气，用自认为最和善最诚恳的声音开口：“
沈夫人，您是9天超凡脱俗的仙女，您大人有大量，跟那一帮恶毒的凡夫俗子计较，没得拉低您的身份。光头里停顿了一下，自己这个态度他都觉得一阵恶寒了。求您帮忙去看一看，也不用全看，就挑您看得顺眼的人看看。这个态度，光头里觉得自己很真诚，很真诚了。第75章，没准你给他们叫魂就能好了呢。蓝洛洛在马车里都差点笑出声来，没想到这光头倒是能屈能伸，为了达到自己的目的，这么违心的话都能说出来。这时吴家的大表哥吴文山小跑着过来，因为着急气都喘不匀时，表弟妹，你能不能去看看瑞儿和珍珍，这2个孩子都有点发热。听到侄孙不舒服，吴佩瑜就有点着急了，毕竟吴家是受康王府连累才被流放的，现在家里的孩子们病了，吴佩瑜心里十分自责，有些为难的看向蓝洛洛，洛洛娘，那2个孩子那么可爱，洛洛怎么能忍心看着他们难受？外祖家和蓝家是不一样的。蓝洛洛的话让吴佩瑜放心了，心里对蓝洛洛的喜欢又加深了几分。外面光头里他们还在焦急的等着，蓝洛洛撩开帘子就看到光头里急得直跺脚。看你态度这么诚恳的份上，本姑娘就勉为其难的去看一眼。就像你说的那样，本姑娘只救合眼缘之人，对于某些倒胃口的人只能自求多福了。光头里连忙点头，没人敢逼迫沈夫人的。蓝洛洛利索的跳下马车，先去了吴家那边。吴明瑞和吴珍珍正无精打采地窝在各自亲娘的怀里，吴太傅老2口正耐心地哄着2个曾孙子孙女。周雪晴见到蓝洛洛，连忙擦了一下脸上的泪，洛洛，你快看看，瑞儿和珍珍从早上就不舒服了。外公外婆，你们先去我娘的马车那边，洛洛要给2个孩子检查，马车内不宜有太多的人。吴太傅2人麻溜地下了马车，顺带将吴笑笑和吴悠悠2个孙女也带走了。蓝洛洛示意周雪晴和杨晓云不要慌，先是用手摸了摸2个孩子的额头，有些烫手，估计体温能有38度了。再检查了孩子的咽喉有些红肿，摸了一下肚子有些发硬，蓝洛洛推测应该是喝水少引起的咽喉红肿和便秘。小孩子即使便秘也会引起发烧，这个温度倒是可以先不用吃退热药。你们2个是不是好几天没有拉臭臭了？已经启蒙1年多的吴明瑞被问到这么尴尬的问题，脸上有一些不自然。不过他也不知道自己到底有几天没有，应该有个3、4天了。周雪晴替他做了回答。蓝洛洛点了点头，那就是了，还是要多喝水，没事给他们多揉揉肚子会好些。蓝洛洛发现2个孩子在他检查期间不断的扭动身体，该不会是被什么虫子给叮咬了吧？表嫂，你们将孩子的衣服解开，我怀疑他们身上有虫子。一听虫子，杨晓云脸色巨变，她平时最怕各种虫子了，即便是心里害怕，还是手脚麻利的将孩子的衣服解开。就见吴明瑞的脚腕处、大腿处和腰上有好几只大米粒大小的虫子在叮咬，虫子的头已经钻入皮肤了。吴珍珍身上也是一样。杨晓云和周雪晴惊呼一声，又捂住了嘴巴，既怕吓到孩子，又怕惊动了虫子后再往孩子身体里钻。这是什么虫子，居然往人身体里钻？杨晓云的脸色更加惨白了。蓝洛洛仔细观察下，发现是蜱虫。嫂子不用怕，这是蜱虫，是一种吸血的寄生虫，被叮咬后会出现伤口红肿发炎，继而引起发热。幸好咱们发现的早，这虫子刚刚开始叮咬，还没来得及吸血。若是吸了血，这虫子会变成指甲盖大小，并且还能传播疾病。蓝洛洛边说边往布包里摸，从空间取出一节熏香点燃，这样可以起到麻醉蜱虫的作用。那赶紧将这虫子取下来。周雪晴大着胆子就要伸手去抓吴明瑞身上的蜱虫，蓝洛洛连忙用手挡了一下，嫂子不可，生拉硬拽可能会将蜱虫拽断，若是将头留在身体里，危害更大。蓝洛洛又在布包里一阵摸，从空间里取出换了白瓷瓶包装的酒精，然后倒在蜱虫身上。这是烈酒，可让蜱虫窒息死亡，等它死了之后，便可用镊子小心地将蜱虫夹出来了。不到1刻钟的功夫，那几只蜱虫全都不动了。蓝洛洛用一个很小的镊子，一点点将蜱虫都夹了出来，然后又用酒精涂抹了一下伤口，抹了清热解毒的药膏。嫂子，现在开始就给他们揉肚子，多喝水，再有什么不舒服，过来喊我便是。好好，嫂子知道了，谢谢洛洛了。周雪晴说着话，便将吴明瑞身上的衣服整理好，就开始按揉肚子了。杨晓云道完谢也是一样的动作。蓝洛洛刚刚答应官差去给蓝家人看病的，下了吴家的马车便去看蓝家那些人。现在晕倒的已经有20来人了，都被官差指挥着将人搬到了备阴处。蓝洛洛从这些人群里看了一圈，有7、8个人没有和他起过冲突，蓝洛洛便决定先医治这几个人。经过一番检查下来，几个人都是因为饥饿身体虚弱，再加上被抽过鞭子伤口没有经过妥善处理，伤口发炎才晕倒的。其他人他就是不看也知道是一样的原因。蓝洛洛从布包里取出几样消炎清热的草药，交给光头里，这几种草药可以医治他们。那些人都是伤口发炎、身体虚弱引起的晕倒发热，派人去采草药，药材齐了找我开方子熬药。蓝洛洛说完转身就要走，还在一旁等着的胡心莲急了，
跑到蓝洛洛前面，张开双手阻拦：“洛洛，你爹也晕倒了，还有你祖父和妹妹，你还没给他们看呢，你没给他们说清楚吗？”蓝洛洛扭头看向光头里，光头里不自然地摸了一下鼻子：“那个，还没来得及说。”胡氏让开，别胡闹，刚刚已经答应沈夫人救人看他心情。对上胡心莲，光头里的态度就没那么好了，若不是怕还有人晕倒，他都想再抽他一顿了。也不知道这女人身体素质怎么就这么好，都一样的挨过鞭子，别人都受不住晕倒了，她还跟个没事人一样。蓝洛洛看了看蓝家那几个渣渣，他100%确定他们今天发热晕倒跟昨晚搬尸有很大关系，他们应该是坏事做多了，被鬼吓到了，没准你给他们叫魂就能好了呢。蓝洛洛说完便不再理胡心莲，任由他怎么哭求都没有回头。光头里拿着草药让那些病人家属辨认，采药的任务便分给了他们。第76章，神仙又显灵了。蓝洛洛并没有直接回马车上，而是趁机往山林里绕了一圈，等他再回来的时候，布包已经变得鼓鼓囊囊的了。马车上，蓝洛洛直接掏出一大把暗红色的樱桃和几个桃子：“娘，刚刚从林子里找到的，你们尝尝。”下午的时候，蓝洛洛已经从沈婉静那里知道，这里常见的水果就是苹果、梨和桃子，而苹果和梨都是秋季成熟的水果，现在才5月份，他便只拿了樱桃和桃子出来。这野果子又小又红，真是好看，娘都没见过这么小巧精致的果子。吴佩瑜拿起一颗樱桃放进嘴里，这果子真甜，没想到林子里能有这么好吃的果子。飞星和飞影对视一眼，山里有这样的果子吗？怎么他们没有看到？而且夫人摘的果子品相都比他们找的好了太多。媳妇儿，我的呢？对上沈彻幽怨的眼神，蓝洛洛将一颗樱桃塞进了他的嘴里，还能少了你的不成？我这里还有许多。沈彻立马眉开眼笑，媳妇儿喂的真甜。坐在车架上的飞星差点掉下去，原来主子清醒后竟是这个样子。马车里的气氛很是温馨，时不时传出几声笑声，不知道的还以为这是郊游而不是流放呢。娘，洛洛给外公他们去送一些果子，顺便跟吴太傅聊一下京城的那些当官的，尤其是那些贪官污吏。因为晕倒的人多，已经影响到了队伍赶路，官差直接决定就地休整晚上，便直接在这里过夜。负责采药的人卯足了劲在山林里寻找，不到1个时辰便采到了足够的药材。蓝洛洛将药材按分量分好，交代好用水量和火候，便不再管了。官兵们用来做饭的大铁锅，整整熬了2大锅的药，草药的味道飘荡在营地四周。草药熬好后，光头里见蓝洛洛没有询问的打算，便做主给所有晕倒的人都喝了一碗药。临睡之前，蓝洛洛去看了吴明瑞和吴珍珍，确定这2个孩子没什么问题之后，便回去休息。等夜深人静的时候，他要继续返回京城搞事情。王静安这个大毒瘤还没拔除，这次他要去尚书府转转，万一还有更大的收获，就能将皇后的娘家连根拔除了。后半夜，伴随着虫鸣声，蓝洛洛直接闪现到了王尚书的府邸。找罪证最好的地方就是书房，蓝洛洛摸到书房，还真在书房里找到一个暗室。经过多次搬库房的经验，有暗室必定有不可告人的秘密。事实也是如此。王尚书虽然没有勾结敌国谋反，却是一个官场里的大蛀虫。暗室里的账本详细记录了他贪墨军饷、克扣赈灾银两、卖官卖爵，及为了大皇子能顺利登上皇位而拉帮结派的证据。将这些证据收好，蓝洛洛便踩着上朝的时间瞬移到了皇宫，先将各宫参观游览了一番。现在的情景比上次来的时候惨了点，后宫人数骤减，只有太后、皇帝、皇后的寝宫外面挂着灯笼。而蓝洛洛还发现，皇后寝宫的偏殿内还住着几位皇帝比较偏爱的妃子，没有收拾的饭桌上摆着没吃完的白粥和咸菜。皇帝的寝宫，此时皇帝正在张公公的服侍下更衣，被雷劈过的脸还是有些黑。张德福，你说朕这皇帝做的可真憋屈，顿顿白粥咸菜不说，连个干的都要吃不上了。前几天还能有个鸡蛋软饼，现在鸡蛋没了，光剩饼了。上个早朝也是跟那帮废物大眼瞪小眼，这都几天过去了，失窃的案子一点进展都没有。一天天的车轱辘话，一天说好几遍，张公公听的耳朵都要起茧子了。皇帝的伙食不好，他的伙食更不好，宫里剩下的那些宫女和太监吃的都是掺了野菜的粗粮粥，连粗粮饼子都没有一个。谁能想到皇宫里的人生活过得这么惨，连百姓都要不如了。自从大臣们第2次救济的物资又凭空消失后，再一次的接济物资就是平常家庭里用的桌椅板凳、锅碗瓢盘。皇帝发不出俸禄，听说有不少大臣家里都有平日的3顿饭改为2餐了。也不知道他们是真穷还是装穷。张公公将一件用普通黄布做成的龙袍给皇帝穿好，这才开口：“皇上，时候不早了，该去上早朝了。”金銮殿上，文武大臣分2队站在2旁，等着皇帝来上朝。空旷的大殿，一进来他们就心里发毛。今日不知道皇帝将怒火发到哪个大臣身上。自从皇宫连续失窃2次，
皇帝又拒不写认罪诏书，君臣之间的气氛就变得很是微妙，大家的日子都不好过。皇帝整日想着国库失窃的事，已经无心朝政，将很大一部分事务都扔给相关的大臣。而众大臣为了表示自家再也拿不出东西救济，便开始处处装穷卖惨。表面上大家都穷得叮当响，私下里却偷偷转移自家的财产。尤其是王尚书，竟然天天穿着几年前洗得发白的旧朝服上朝。皇上驾到！伴随着张公公的喊声，病恹恹的皇帝无精彩地坐在龙椅上，看着下面那一个个无精打采的大臣们，就气不打一处来，就会逼他写罪己诏。都不知道接济他几斤肉吃，都好几天没有吃肉了，真是快要忘记肉的味道了。众爱卿可有要事？皇帝象征性地问了一句，底下依旧是沉默。他们倒是想问问皇帝，什么时候能将那些妃嫔接回皇宫，嫁出去的女儿长住娘家算怎么回事？但是他们不敢。大理寺卿，国库失窃的案子有什么发现没有？皇帝再一次老生常谈。来了又来了，皇帝现在找他就没别的事了，有没有发现他心里没点逼数吗？都被雷劈了还不承认现实，郭大人在心里一阵咒骂皇帝。回皇上，暂时还无任何线索，不过太常寺的住持高僧说一切皆是定数，非常人能解。高僧都这么说了，您就别为难老臣了。皇帝哼了一声，就知道敷衍他。皇帝有些恼火地揉了揉眉头，头疼心累。张公公一看皇帝的表情，就知道这早朝该散了。就在张公公那一句有事起奏，无事退朝的话要说出来时，啪嗒一下，大殿中央的地上凭空出现一堆东西。经历过凭空现字、雷劈皇帝这些诡异事件的大臣们，看到地上突然出现的东西，还是吓了一跳。娘哀，神仙又显灵了，这次会是什么？离得近的大臣大着胆子往前凑。第77章，这京城要变天了。皇帝被这诡异的情景吓得直接跳下龙椅，直接钻到了龙案下面。他怕被雷劈，万一再有天雷降下，龙案能替他阻挡一下。就在几个大臣凑上前去看的时候，原本一堆的证据忽地按着官员们的站队一字排开，并且还是字面朝上的那种。待看清楚上面写的字，大臣们都倒吸一口凉气。娘安，他们看到了什么？兵部尚书王崇仁，皇后娘娘的亲爹，贪污受贿买卖官员的账本。账本上详细记录了王崇仁每次贪污军饷的银两，就连卖官的名单都十分详细，更有将送往军中的粮草调换成陈年旧米或者掺杂了沙子的米糠记录，还有与他交往甚密的一些大臣的名单及家庭成员的详细情况。这刺激，太刺激了！再往后看是关于永州知府王敬安的敛银账册，与敌国来往书信。王敬安居然有通敌谋反之心，他居然想利用敌国兵力企图谋朝篡位，想自己做皇帝，更许诺等事成后割几个城池给敌国，这更加刺激了。完了，兵部尚书王崇仁一家要完了。王崇仁只觉得大脑一片空白，无数的小星星在他眼前非常欢快的跳跃旋转，整个人像进入了冰冷的寒潭之中。哐当一下，王崇仁在极度的恐惧之下晕倒了。大皇子和四皇子，王崇仁的嫡亲外孙，现在是恨不得立马和外家撇清关系。见王崇仁晕倒，两人直接挪动步子离得远些，心里盘算着怎么才能不让自己牵涉其中。这些从天而降的罪证就像一场突如其来的暴风雪，还是夹杂着刀子的那种，将那些个涉事官员冻得瑟瑟发抖，全身冰凉，就像被刀劈开了胸膛。大殿上除了砰砰砰如肋骨的心跳声和冷汗滴落到地上的滴答声，一时间再无了别的声音。诡异安静的气氛之下，皇帝一点点地探着脑袋从龙案下钻了出来，抬头望了望殿顶，之前被雷劈的洞已经修补上了。等了这么半天，上面都没有动静，想必这事跟他没有关系。皇帝仍旧很是小心地站起来，然后端坐在龙椅上，视线环顾一圈，很好，没有人注意到他。皇帝看着晕倒在地上的王崇仁，眼神微闪，今日这异象与王尚书有关，能不顾形象的在大殿之上晕倒，怕是做了什么天怒人怨的恶事。他是不是能趁机抄家敛财，给他的国库增加一点收入？中午是不是就能吃上肉了？这样一想，皇帝瞬间就精神了起来。张德福，将地上那些东西给朕拿过来。皇帝冷着脸，将帝王的威严拿捏得十分到位。即便他现在又黑又穷，但是身为天子的气势不能丢。他倒要看看是什么东西能让他们吓成这个怂样子。张德福听后下去挨个去捡那些证据，拿起一本，吓得他差点将手上的东西扔出去。每拿一样新旧，往下沉一分，一会儿皇帝的怒火不知这些人能不能承受得住，千万不能伤及他这个无辜之人。要命哟！是哪位神仙显灵，将这样足以抄家灭族的证据公然扔到大殿之上？皇后的娘家要完了，大皇子估计也要凉凉了，这京城要变天了。张德福十分小心地将一摞罪证放到皇帝前面的龙案上，又非常贴心地先给皇帝端上一杯茶水。皇上您先喝点茶再看，喝完了茶他好把茶杯收起来，不然一会儿
皇帝大发雷霆的时候，要将茶杯摔碎了，他们还能去哪里找免费的茶杯用？皇帝正好口渴了，接过茶杯一饮而尽。张公公的眼睛一直盯着皇帝手里的茶杯，看皇帝喝完，连忙伸手将茶杯拿到自己手里。太好了，茶杯保住了！皇帝拿过一本账册，翻了一页之后，便啪的一掌拍在桌子上，给朕将王重仁弄醒。好，很好，真是他的好国丈，好上说。居然暗地里是这么大一条蛀虫。皇帝继续往后看，每看一页脸就黑一分。一个小小的永州知府，居然还敢肖想他的皇位，皇帝都要气炸了。这么想当皇帝，他就让他见不到明天的太阳。一个侍卫直接提了一桶冷水浇到王重仁身上，在冷水的刺激下，王重仁悠悠转醒。王重仁慌乱地从地上爬起来，对上皇帝那双阴里没有温度的眸子，直接跪在地上。皇帝，老臣冤枉，一定是有人陷害老臣的。皇上，老臣对您忠心耿耿，绝对没有半分谋反之意。皇上您一定要为老臣做主啊！啊，证据确凿，竟然还敢狡辩！你自己看看，这是不是你的笔记？这些字是不是出自你手？皇帝直接将几本账册扔了过去。躲在空间里看热闹的蓝洛洛一听就不愿意了，这是质疑他的业务水平啊！士可杀不可辱，不给你点厉害，瞧瞧你就不知道姑奶奶就是仙女本仙。一个引雷诀念出，就听咔嚓一声，让皇帝熟悉的声音再次响起。只不过这次天雷是劈在了王重仁身上，地上又出现了一行字：说谎被雷劈。被雷劈的嘴里冒烟的王重仁这下老实了，再也不敢狡辩半分。皇上，老臣认罪。蓝洛洛白了王重仁一眼，真看不上这样的人，都证据确凿的事还敢狡辩，白瞎了他一个天雷。早点承认不好吗？来人，王重仁贪污巨额银两，买卖官位证据确凿，即刻罢免尚书职位，府中所有财产全部充公，王家三族。皇帝眼珠子一转，昨天派出去的那些死士又是全军覆灭，一个都没回来，杀不死沈彻他就给他添堵。王家三族全部流放西北蛮荒之地，传朕旨意，王敬安勾结敌国意图谋反，王敬安一族今日午时全部就地处斩。皇帝顿了一下，继续说道：所有涉事官员一律罢官，全部抄家，不论男女，全部发卖为奴。皇帝心里打着自己的小算盘，这么多人都发卖了，他的小金库又能多一笔银子了。王重仁瘫坐在地上，还好命保住了。皇帝看着跪了一地的大臣，目光落到大皇子和四皇子身上，皇后德行有亏，即刻打入冷宫。大皇子沈元正、四皇子沈元哲即日起禁足皇子府。三皇子沈元辉听后，眼中闪过一道金光。二皇子沈元修成了全京城的笑柄，现在王家倒台了，大皇子、四皇子被禁足，父皇的4个儿子当中，就他一身清白，皇位以后肯定是他的了。三皇子努力压下想要扬起的嘴角，他要淡定，淡定。第78章，你马爷爷先给你个马屁吃吃。蓝洛洛嘿嘿一笑，狗皇帝想抄家来充实国库，他就让他白高兴一场。蓝洛洛再次验过拔毛，将涉案的那些大臣家里的财物全都搬得一干二净，就算是深埋在地下5米深的那些金银珠宝都没有逃过蓝洛洛的法眼。狗皇帝希望到时候不会被气死。搞完事情的蓝洛洛心情非常爽，他的财富又增加了不少，这都是将来他们谋朝篡位的资本。希望小天雷将来不要被他感动得稀里哗啦。蓝洛洛返回的时候，沈彻几人已经醒了，正在四处找他。蓝洛洛直接从山里走了出来，手里还抓着2只野鸡，布袋里鼓鼓的放了不少从空间拿出来的蘑菇。洛洛，你去哪里了？娘一睁眼便没看到你。媳妇儿，你一大早就进山了吗？都没听到你的动静。吴佩瑜和沈彻同时开始询问蓝洛洛。蓝洛洛将手里的野鸡举了起来，这不是睡不着就去山里转了一圈，早上咱们可以吃野鸡蘑菇汤面。飞星和飞影疑惑地抓着头发，夫人什么时候走的？他们真的是一点动静都没听到，是夫人太厉害，还是他们的能力退步了？经过一晚上，那些晕倒的人稍退了些，人也有了些精神。光头李当下决定还是要继续赶路，只不过出发时间比平日再晚半个时辰，这样蓝洛洛他们便有了足够的时间做些简单的早饭。郑嬷嬷和冯嬷嬷一个开始收拾野鸡，一个开始和面，准备做面条。吴家那边人多，则是煮了一大锅的粥。很快炖鸡的香气开始飘了出来，能闻到味道的人都狠狠地吸了几下鼻子，吃不上多闻几下也是好的。蓝家人远远地看着蓝洛洛他们的大锅，使劲地吞咽口水，闻着鸡汤的香味，仿佛硬饼子也不是那么难以下咽了。热乎乎的鸡汤要是能喝上一口多好，可惜他们谁都不敢往蓝洛洛跟前凑了。只是大房的马月梅四处看了看，然后起身朝一处野草比较多的地方走去。昨天旁支的人都能用野草换几个果子，他现在主动去拔些野草，再给蓝洛洛说些好话，是不是也能换回一碗热乎乎的鸡汤面？马月梅不顾他人诧异的目光，弯着腰拔了一堆野草，然后抱着去找蓝洛洛。沈夫人，你家的马匹应该饿了吧？我给那些马拔了些野草，你看能不能用过
这些野菜换一碗热汤面。离得这么近，那鸡汤的味道更馋人了。马月梅舔了好几下嘴唇，眼睛直勾勾地盯着锅里翻滚的鸡汤。蓝洛洛剜了他一眼，我家的马饿了会自己找吃的，那野草还是留着你自己用吧。你看这都拔了，就给那些马喂了吧。马月梅说着话，便将手里的野草往黑将军嘴边递。黑将军嫌弃地扭过头，调转了身子，用马屁股对着马月梅。就听噗的一声，一个响亮的马屁冲着马月梅释放了。坏人，想要主子的鸡汤，你马爷爷先给你个马屁吃吃。黑将军那黑亮的马眼瞪着马月梅，母马和小马也冲着马月梅噗噗地喷着鼻子。想用那么难吃的野草换主子的鸡汤，门都没有。哈哈，黑将军干得漂亮。蓝洛洛笑着给黑将军顺了顺马毛，没想到黑将军这么上道，一会儿要好好奖励奖励。沈婉静笑的眼泪都流了出来，哈哈，黑将军好样的，只是下次你要这样的话，能不能提前透露一下，你伤及无辜了呀。马月梅忍着马屁的臭味，脸上陪着笑，哼，这马真通人性，不愧是沈夫人看中的马，马和人一样这么有本事。哼，马屁味都闻了，沈夫人那鸡汤能给半碗也行。你看昨天旁支的妾室和庶女都能有几个果子，好歹我也是你大伯母不是？说实话，当初在府里的时候，大伯母还真没有为难过你，都是二房那些黑心肝的做的那些缺德事。马月梅豁出去了，面子尊严都不要了，现在什么都没有一碗热鸡汤重要。蓝洛洛迅速将脸上的笑收了起来，真是佩服这些人，跟滚刀肉一样，听不懂人话。有的人虽然身为妾室，却是堂堂正正的人，有的自认为是高人一等的正房夫人，骨子里却是披着人皮的狼。想喝鸡汤有本事自己去打野鸡，你们家也有那么多人，总不至于连只野鸡都不如。蓝洛洛看了一眼飞星，这家伙立马接上话头，滚滚滚，别脏了我家夫人的眼。我家夫人心善不跟你计较，不然你现在连骨头都不剩了。说完便揪着马月梅的后衣领子，将人扔出去5米远，那一堆的野草也扔到了马月梅的身上。看了一出好戏的官差都摇了摇头，他们都已经认清了自己的处境，要事事依着蓝洛洛的意思了，怎么这蓝家还能有人时不时蹦跶一下？不明白，不懂，或许真的是他们身上的皮比较厚吧。不过这也给他们无聊的流放之路增加了一点乐趣。马月梅从野草堆里爬起来，灰溜溜的回到他家的地盘，又是遭受了一波白眼。没用的东西，连个旁支的妾室都不如。就这鸡汤面的香气，官差们吃完了自己那没滋没味的早饭。光头里一个栗子敲在小六子的头上，同样是做饭，怎么你就和人家的差距那么大？小六子哭丧着脸，他也不想啊，他也是被逼着赶鸭子上架。一群大男人里面，就他在家的时候进过灶房洗过菜烧过火，就因为他有烧火洗菜的经验，这个做饭无比光荣又艰巨的任务便落到了他的身上。他也不想做饭的好不好？要是咱们能跟沈夫人他们搭伙吃饭就好了。不知道是谁嘀嘀咕咕说了一句，这话一下说到众人的心坎里了，大家全都看着小六子，想让他去当这个出头鸟。对，小六子，你去求求沈夫人，咱们出食材和物资，让他们做饭的时候顺带做着咱们的。还有2-3个月的赶路时间，大家伙不能一直被你的黑暗厨艺荼毒。小六子敢怒不敢言，想吃现成的还不忘挑拣，不就是都欺负他年龄小吗？顶着几个人的目光，小六子擦了一下头上的汗水，哼，去就去，大不了就是被拒绝。他长得这么善良，沈夫人应该会同意吧？会吧？小六子心里没底，却仍然是在众官差殷殷期盼的目光中，鼓足勇气去找蓝洛洛。第79章，他娘子喜欢刀枪剑戟。蓝洛洛听了小六子想搭伙做饭的话后，嘴里呵呵2声，天已经亮了是吧？小六子不明所以，一只手抓着后脑勺，还傻乎乎的回答：是啊，天已经亮了，看这太阳又得是一个大晴天。乌龟想骑凤凰背，真是白日做梦。天天赶路这么辛苦，谁有精力和力气还给你们做饭？人累坏了，你们又不负责。这些官差想的还挺美，这不就是变相的奴役他们吗？蓝洛洛直接拒绝了这个提议。小六子垮着一张脸，心说你们天天都是坐马车赶路，能有个什么累的？说出口的话却是：我就说嘛，不能给沈夫人你们添麻烦，偏偏他们没那个自知之明，那就不打扰你们吃饭了。小六子转身要离开，却又被蓝洛洛叫住了。你等下，给你们做饭是不可能，不过你可以跟着冯嬷嬷他们身边学习如何做饭。啊，好啊，以后嬷嬷做饭我也在旁边一起做，让嬷嬷指点1-2就好。小六子没想到蓝洛洛能让他跟着学做饭，当下便决定以后沈家人做什么他也跟着做什么，跟着嬷嬷们的步骤做，总不会再难吃。得到这个结果的官差们也不敢说什么，毕竟人家实力在那摆着，没过来揍他们一顿算是他们幸运了。所以接下来的日子，流放的那些人便看到，一到做饭的时候，沈家的灶和官差的灶都搭在一起，大家都认为沈家是连着官差的饭一起做了，他们便再也不敢打那些饭菜的主意了。接下来连着2天，官差每天都在休整的时候给那些生病的人熬药，
药材自然是让他们自己采的。谁家有病人需要吃药，就自己采药捡柴找水，官差只提供大铁锅和小六子负责熬药。喝了2天药，那20来个人的身体算是康复的七七八八了。光头里他们悬着的心也稳了。永州府通往安州府的官道上，一队人马顶着太阳在赶路，前面是几辆马车，后面是带着脚镣的犯人。一连5日赶路都很顺利，没有再遇到刺杀。蓝洛洛觉得应该是狗皇帝折损了那么多人，放弃了刺杀沈彻这条路。哎，天天坐马车有些无聊，手痒痒想打人出气怎么办？蓝洛洛百无聊赖地趴在马车的窗户上看着外面的风景。天气热，马车因为有车厢不通风，两边的窗帘和门帘都撩了起来，就是为了车厢里能凉快些。耳边时不时传来人们的抱怨声，这鬼天气怎么这么热？就连光头里那些官差也一直用手擦汗。头儿，今年这天气反常啊，天气热得这么早。哎，老百姓的日子又要不好过了，再不下雨估计又要闹旱灾了。光头里看了看天上的大太阳，心里很是烦躁，都别抱怨了，抓紧时间赶路。头儿，再往前走7、80里就是伏牛山了，明日咱们就能到伏牛山的范围，希望能顺利过了伏牛山。孙胜有些担忧地说道。伏牛山不是因为山上牛多出名，而是因此处有一窝悍匪，山匪以伏牛山为据点，在山上建了伏牛寨。据说那些山匪有200来人，个个凶残，杀人如麻，专门做抢劫往来商队，抢劫百姓的勾当。伏牛山在永州府和安州府的交界处，山峦险峻。伏牛寨建立在一处3面都是悬崖的高峰之上，占据了易守难攻的有利地形。多年来，官府的剿匪行动都因为地形原因败了下来，以至于那些山匪这些年没有受到强有力的打压，而越来越猖獗。没有商队可抢的时候，便下山去抢附近的村子，以至于周围的百姓都不敢出门，搞得哀怨四起。那些山匪再怎么猖獗，也是不敢打劫官差的。再说，咱们带的是一队穷的快要吃土的流放犯人，更没什么打劫的价值。络腮男说着自己不同的意见。再说，真有危险，还有蓝洛洛那个变态残暴的女人。从上次那些黑衣人想要烧死大家伙来看，那钱康王妃还是很嫉恶如仇的。他肯定不会眼睁睁看着那些山匪去伤害手无寸铁的百姓。忽然，络腮男脑子里灵光一闪，蓝洛洛一人战斗力无人能敌，现在他还有2个帮手，他不会闲得发毛，主动去挑衅山匪吧？为何说他闲得发毛？因为他已经好几次看到他无聊的不是吹自己额头上的头发，就是采一把野花，一片片的将花瓣揪下来。更何况最近几天蓝家那些人都很消停，你说他这不是闲得发毛是什么？几个人说话的声音虽然不大，却是如数落到蓝洛洛的耳朵里。有山匪啊，可以打家劫舍，劫富济贫啊！蓝洛洛全身的细胞都跳跃旋转起来，眼里都开始闪着兴奋的光芒。媳妇儿，沈彻疑惑地看着蓝洛洛，刚刚的无精打采和现在的生龙活虎简直是2个人。蓝洛洛嘿嘿一笑，那灿烂的笑容落到沈彻眼里，就像是五彩斑斓的烟花一样好看。沈彻的心砰的剧烈跳动了几下，突然好后悔当时因为装傻没将2人的夫妻名分坐实。沈彻都恨死自己装傻了。蓝洛洛凑到沈彻耳边小声说道，刚刚听到官差们说前面要路过的山里有山匪，好几天不打架，手痒痒了，到时候带着飞星和飞影去端了山匪的老窝，就是不知道抓了那些山匪衙门里有没有赏银，若是能挣上一笔赏银，以后咱们就能生活的好一些了。络腮男，我果然还是了解蓝洛洛的，先提前为那些山匪们点一根蜡烛。沈彻露出一副果然如此的表情，他媳妇儿就是这么与众不同。别人家娘子喜欢赏花绣花，他娘子喜欢刀枪剑戟。蓝洛洛都开始期待起来，能在山匪窝里找到多少金银珠宝。现在他只想让时间过得快一些，若是可以的话，他真想将太阳从这头摁下去，再从那头抻出来。又是平安度过一夜后，距离目标伏牛山越来越近。再次出发，走出有5里地的时候，忽然从路边的杂草丛中爬出一个浑身是血的人。那血人趴在路边，艰难地冲着马背上的官兵抬起一只手，嘴里发出虚弱的声音：救命！救命！第80章，妹妹，是你吗？光头里骑在马上，扭头看了路边的男子一眼，浑身是血，这么重的伤，肯定是活不成的。再说他又不是大夫，就这么一个将死之人，不是明摆着拖累他们的行程吗？光头里直接无视受伤的男子，径直走了过去，头儿都不管身后跟着的几个官差，更是不会多管闲事。眼见着几个骑马的官差无情的离开，在强烈的求生意志驱使下，受伤的男子拼尽了力气往路上爬，求救声也大了一些：救命！救命啊！冯嬷嬷听到男子的声音，浑身一震，这声音怎么这么耳熟？好像是……停车！停车！郑管家，快点停车！冯嬷嬷在马车里焦急地喊着。马车刚一停下，冯嬷嬷直接从马车上蹦了下来，直接向着浑身是血的男子跑过去。见马车停下，并且有人跑过来，受伤男子再也支撑不住，晕了过去。看到冯嬷嬷跳下马车，
蓝洛洛他们的马车也停了下来。光头里听到后面的马车停了，也勒了一下缰绳，让马停下来。哎，心里叹了口气，但凡换一个蓝家的任何人敢私自停下来，他绝对大鞭子伺候。可这是蓝洛洛的人，他只能眼睁睁地看着干着急。难道冯嬷嬷认识那个受伤的男子？众人都在心里这样想着。冯嬷嬷看着男子熟悉的身形，哆嗦着手将男子脸上的头发拨到一边。大少爷，大少爷，真的是你！小姐，小姐快来，受伤的这人是你大舅舅。小姐你快点啊，大少爷要不行了。冯嬷嬷一边喊一边哭。10几年没有见过大少爷了，没想到再见会是这样的情景。冯嬷嬷看着全身是血的人，哭得上气不接下气。此人便是蓝洛洛的大舅上官义，柳州府首富上官家的大公子，原主娘的大哥。上官义年逾40，上官家的掌舵人，因为要送一批货物到京城，怕路上出岔子，上官义便亲自跟着商队押送。哪知途经伏牛山时遭遇山匪抢劫，那些劫匪不仅要财，更是要命，仗着人数众多，杀了商队里不少人。上官义是那些护卫家丁拼死给救出来的，在他们的掩护下，上官义才逃到了这里，并且遇到蓝洛洛他们。大少爷，您可一定要挺住啊！小姐她会医术。对了，小姐就是您妹妹的女儿，是您的外甥女。大少爷，你千万别睡。什么？大舅舅？蓝洛洛虽然狐疑，却还是飞快地下了马车。飞星和飞影也一同跟了过来。前面的那几个官差听到冯嬷嬷的喊声，顿时觉得整个人不好了。刚刚他们无视了那个人，且一点没有要去救人的打算。谁能想到荒郊野外遇到一个身受重伤的人，会是蓝洛洛的亲戚呢？蓝洛洛不会因此记恨他们，在路上找他们的麻烦吧？光头里都要后悔死了，怎么就这么凑巧？他现在倒回去参与一下，还来不来得及？蓝洛洛看着满脸是血的上官义，是一点印象都没有。既然冯嬷嬷说是他大舅舅，那就应该是真的。蓝洛洛仔细给他大舅检查了一下，发现大舅身上有好几处刀伤，最严重的左侧腰上的刀伤，距离左肾仅一个韭菜叶的宽度。若是挥刀的人再偏一点，大舅这左腰子不仅要报废人，也要去西天见佛祖了。这些伤必须要尽快处理。飞星飞影，麻烦你们两个将我大舅舅直接抬到马车上去，尽量轻一些。夫人放心，属下知道的。飞星飞影二人直接抬着上官义上了冯嬷嬷他们乘坐的马车。整个流放队伍因为蓝洛洛要救人，便停了下来原地休息。这可让全靠双腿走路的蓝家人心里乐开了花。若是每天都能遇到几个这样的人，他们就能多休息了。蓝洛洛上了马车，将帘子都放下来。飞星，麻烦你们守着马车，谁都不能私自进来。沈彻和吴佩瑜他们听到受到的人是蓝洛洛的大舅，也已经从马车上下来，现在站在外面询问蓝洛洛有什么能帮得到的地方。媳妇儿，要不要我进去帮你？沈彻知道自己不会医术帮不上忙，却是担忧蓝洛洛因为和外男共处一个车厢而被人说三道四。虽说现在没有人敢说什么，但是保不齐那些人心里就是这么想的。他不想蓝洛洛受一丝一毫的委屈。蓝洛洛可不管沈彻是怎么想的，更不在意其他人怎么想，他现在一门心思在救人上面。不用你帮忙，你们都不会医术，先给大舅准备一身衣服即可。上官义身上的伤口又多又深，蓝洛洛先给上官义喂了一些仙泉水，确保他能尽快恢复体力和精神。还好上官义的求生欲很强烈，哪怕还在昏迷也知道吞咽。先用仙泉水给他清洗了一遍伤口，才开始接下来的一系列处理伤口救治。直到2刻钟后，蓝洛洛才出了马车。吴叔，麻烦你拿一身衣服帮我大舅换上。早就候在一旁的吴管家手里拿着一身衣服，那衣服还是蓝洛洛之前去采买的时候买的，还没上过身。夫人放心吧，老奴会小心的给亲家舅舅换上的，一定不会碰到身上的伤口。又等了不到1刻钟，上官义悠悠转醒，睁开眼迷茫的看着四周，对上蓝洛洛那一张酷似妹妹上官莹的脸。莹莹，妹妹，是你吗？上官义闭上眼睛再睁开，眼前依然是妹妹那张熟悉的脸。看来我上官义已经死了，不然怎么会见到已经死了10几年的妹妹呢？上官义看着蓝洛洛继续说道，妹妹这么多年你都不给大哥托个梦，现在好了，大哥直接下来找你了。在外面正在给上官义煮粥的冯嬷嬷听到大少爷那熟悉的声音，直接将手里的锅铲塞到郑嬷嬷手里，手脚并用的往马车上爬。大少爷，大少爷，您还记得奴婢吗？上官义看着冯嬷嬷那张脸，不确定的开口，韩秋，你是韩秋？是奴婢。大少爷，没想到奴婢还能再见到您。冯嬷嬷又是一阵抹眼泪。韩秋，你也死了，就知道你跟莹莹情同姐妹，不舍得让她一个人孤零零上路。韩秋，你这样的中仆，下辈子一定能投个好胎。死了？投胎？冯嬷嬷一头雾水，难不成大少爷以为自己死了？第81章，去土匪窝里发横财。冯嬷嬷破涕为笑，大少爷，您还活着呢，您面前的也不是莹莹小姐，而是当初莹莹小姐生的女儿，您的外甥女洛洛小姐，也是她将您救回来的。
莹莹的孩子，当时不是说蓝产一尸两命吗？上官逸先是一阵疑惑，而后又狂喜起来，看着蓝洛洛，激动的双眼泛红。洛洛，妹妹的孩子，太好了！看样子当初原主娘和这个大哥的感情很好，未嫁人之前也是被家里人宠着的掌上明珠，若不受宠，出嫁时哪里能有那么丰厚的嫁妆？蓝洛洛有些尴尬的看着眼前这个年逾40，已经是爷爷辈的男子，又哭又笑的。那个大舅舅，您怎么会受这么重的伤？虽然他已经大概猜测到了，不过还是需要通过上官逸来确定一下。既然自己现在就是蓝洛洛，原主的亲人，那也是他的亲人。当然前提是对原主存有善意的亲人。虽然这是原主之前从未见过面的舅舅，但是给他的第一感觉就很愿意亲近。一问到如何受的伤，上官逸脸上露出害怕又焦急的神情。糟了，你表哥被那些山匪抓走了。我们当时路过伏牛山，上官逸一五一十将遇到山匪的事情讲给蓝洛洛他们，末了又抹了一把脸上的泪。可怜我们上官家那些护卫了，除了拼死突围跑出去报信的人，其他的应该都死在了山匪手里。他们还都年轻，都是20多岁的青壮汉子，却为了保护我这个当家人命丧山匪的刀下。还有你表哥估计也是凶多吉少了。大舅舅，洛洛会去将表哥救回来的，也会为那些死去的护卫报仇的。蓝洛洛脸上挂着寒霜，那些不长眼的竟然打劫他的亲人，杀人抢劫，那他就将他们连根拔起，营救表哥，给大舅报仇，正好也给了他一个去剿匪的理由。一听蓝洛洛要去找山匪报仇，上官逸急忙拉住蓝洛洛的胳膊。洛洛，你一个女孩子哪能去做这么危险的事情？你去了便是羊入虎口，那些山匪如何能放过你这样娇俏柔弱的女子？话虽未说完，但是大家应该都懂。洛洛，你不能去，你若敢去，大舅便直接撞死在这里。大舅好不容易遇到你，万万不能看你陷入危险之中。你还没见过外祖父和外祖母，他们也和舅舅一样都不知道你的存在。若是二老见了你，一定很高兴的。至于你表哥，若是能活便是命大，若是也只能怪他命不好了。上官逸死死地抓着蓝洛洛的胳膊，眼神决绝地看着他，大有一副你若去我便去死的决心。上天垂怜让他在濒临死亡之时遇到了妹妹的孩子，他都还没给他来自舅舅的关爱，怎么能忍心让外甥女去白白送死？蓝洛洛将目光投向冯嬷嬷，嬷嬷，你给大舅讲讲，洛洛能不能去山匪窝里救人？蓝洛洛又将视线落到那双死死抓着他胳膊的手上，大舅，你都抓疼洛洛了。一听蓝洛洛说疼，上官逸连忙松开自己的手，大舅不是有意的，大舅就是怕你冲动。看着蓝洛洛手腕上很明显的一圈青紫，上官逸真想给自己一个嘴巴子，怎么就手下没个轻重？外甥女看着皮焦肉嫩的，她怎么能下这么重的手？蓝洛洛得到解脱，便跳下了马车，让冯嬷嬷去给大舅讲讲她的那些光辉事迹。现在她要去找官兵告个假，她要去土匪窝里搞事情。马车里，冯嬷嬷不负蓝洛洛所托，长话短说的大概讲了他们这些年发生的事情，从蓝洛洛出生便被扔到庄子上，再到流放遇到的种种。冯嬷嬷讲得声泪泣下，感人肺腑。上官逸听得一双拳头握着咯咯作响。蓝家那些狼心狗肺的人，当年居然骗他们说孩子生下来就死了，将人扔到庄子里不算，还安排人监视虐待。上官逸真恨自己当年怎么就不阻止妹妹嫁给蓝子浩那个渣男，不然妹妹也不会早早离去，洛洛也不会受了这么多年的苦。幸好老天有眼，洛洛这孩子有了大机遇，身上有了保命的本领。蓝家那些恶人现在也被流放了。想到蓝洛洛年纪轻轻，不仅嫁了人，现在还是在流放的路上，上官逸的心就跟被人剐了一块肉一样疼。蓝家人罪该万死。另一边，蓝洛洛挑眉看着光头里和络腮男几个官差，升官发财的机会，你们要不要去？光头里心想，姑奶奶，您不从我们兜里往外掏银子就不错了，怎么可能还让他们挣银子？你大舅被土匪抢了，你想去挑土匪窝给你大舅报仇？络腮男一语中的。蓝洛洛赞赏地看了络腮男一眼，不愧是让他看着顺眼的官差之一，瞧瞧这聪明劲就跟别人不一样。对，去土匪窝里发横财，剿匪为民除害可是每个官兵的责任，将那些土匪一网打尽，他日等你们回到京城时还能添上一笔业绩，升官发财还不是分分钟的事。别说本姑娘不给你们这个机会啊。几个人互相看着，升官发财好心动啊。可是土匪都是穷凶极恶之徒，他们怕有命去没命回，万一这是蓝洛洛这个女人的恶毒计划，将他们全部引到山匪窝里，山匪趁乱将他们都打死。想清楚了其中的要害，除了络腮男之外的几个人都摇头，不去，我们只是奉命押解流放犯人的官差，地方上的事情跟我们无关，更轮不到我们去管。光头里看了蓝洛洛一眼，这么说你能明白不？你也是流放人员之一，能不能不要去搞事情，安安稳稳的走到流放地？那好，既然你们都不去的话，就别拖本姑娘后腿。姑奶奶现在要去伏牛寨，你们是继续赶路还是在这里休整都行。还有看好蓝家那些渣渣，别让他们去惊扰了我大舅。哦对了，大光头，你们的马匹本姑娘征用了。光头里想说不行，
你不是有马吗？不对，重点不是马，重点是蓝洛洛像个大爷一样对他们发号施令，看中哪匹尽管用，一直骑马也有点累人，正好下来走走，活动一下腿脚。光头里没骨气的妥协得十分痛快，身为官差的头领都妥协了，其他人更不敢说什么了。沈夫人，在下跟你去可好？第82章，这里的草之棱的比你都有精神。蓝洛洛冲着络腮男点了点头，好。毕竟大白天的他不能在官差的眼皮子底下玩消失，大家都知道伏牛山上有匪患，他不能神不知鬼不觉的将那些山匪都弄死，明面上必须得有那么一个过程，而且他还想靠着剿灭山匪的赏银呢，同时也要让附近的百姓知道，成功剿灭山匪的是被流放的康王府的人，这也算是为沈彻赢得民心的第一步。同官兵们谈妥蓝洛洛，便去找沈彻他们说自己的打算。不行，你自己一人去太危险了，让飞星和飞影跟着你一起去。沈彻担心蓝洛洛一个人面对那么多山匪应付不过来，此时他已经忘了那些黑衣人的下场，眼里只剩下蓝洛洛只身一人要去做挑山匪窝那么危险的事情。飞星眼里已经开始闪烁兴奋的光芒了，跟着夫人去剿匪啊，他又可以看夫人大显神威了。一想到那些山匪即将面临的下场，飞星晃了晃头。那些不长眼的打劫谁不好？打劫夫人的舅舅，活该他们一会儿被一窝端，想想就刺激，还是让他们留下来保护你们比较好。蓝洛洛拒绝了沈彻的提议，一句话让飞星的脸肉眼可见的垮了下来。夫人是嫌弃他们碍手碍脚吧？吴佩瑜和沈婉静现在都站在沈彻那边。洛洛，娘觉得彻儿说的对，你还是带着他们两个去吧。你若不带他们去，那我就跟你一起去。沈彻直接拉住蓝洛洛的手不让他走，反正他不能让蓝洛洛一个人去。蓝洛洛看着几个人，又看到飞星那跃跃欲试的眼神，那就带飞星一人，让飞影留下来保护你们。蓝洛洛带着飞星和络腮男骑马往伏牛山疾驰而去。光头里看着三人远去的背影，手里的鞭子使劲一甩，出发，都给老子起来赶路。有蓝洛洛在前面开路，他们肯定是不会遇到危险的。至于上官逸则继续躺在马车里，山匪劫了他的货物和儿子，他要去将那些重要的货物都带回来。负责盯梢的山匪远远的就看到两男一女骑着马向着他们的方向过来，再往远处看，后面还有一队人马，貌似里面还有不少女眷。你回去报信，山下又来大鱼了。等等，那人盯着越来越近的蓝洛洛，快点去告诉大当家，山下来了一个长得特别漂亮的女的，抢回去做压寨夫人正好。一个人飞快地往寨子里跑去，剩下的两个人继续留下盯梢。蓝洛洛直接骑马到了盯梢的山匪面前，你们两个是伏牛寨的人？两人没见过长得像蓝洛洛这么漂亮的女人，不由得一时看呆了眼，听到蓝洛洛的问话，只是呆呆的点头。其中一个人控制不住的流下了两管鼻血。前面带路，带姑奶奶去你们的寨子。蓝洛洛拔出剑，啪啪两下敲在两人的头顶。被打的二人一个机灵回了神，再看蓝洛洛就变了眼神，目光落到后来的穿着官差服饰的络腮男身上。你们是官府的人？是不是官府的人有什么关系？剿灭山匪人人有责。蓝洛洛直接将剑架到一个人的脖子上，带路。另外一人见情况不妙，拔腿就往山上跑，他要去报信，告诉大当家的有人来砸场子了。伏牛寨中，山匪的大当家正高兴地搂着一个女子，大口的吃肉，大口的喝酒，一只粗糙的大手在女子身上胡乱地抓着，眼睛都弄疼人家了。女子那矫揉造作的声音让大当家的更加兴奋了。今日是个好日子，心想的事儿都能成。今天不仅截获了许多贵重商品，更是给老二抢来了一个眉清目秀的小白脸。若是能给他再来一个美人，那就齐活了。大当家是个身形粗犷、面相丑陋的男子，因为他不仅满脸麻子，又长得黑如炭。因为自己的容貌有瑕疵，因此他特别喜欢长得好看的人。兄弟们，今天大获全胜，让厨房好酒好菜的准备起来，晚上咱们要大肆庆祝一番。底下的人全都哈哈的笑起来。大当家的再赏几个娘们给兄弟们，那就更爽了。有，都有。大当家的就着女子的手又喝了一大口酒。这时寨子外面传来一阵疾呼，大当家的来了，来了！山下来了一个长得非常漂亮的女子，后面还远远的跟着一队人马，小的见里面女人不少。哈哈，今日运气真好，又来了大鱼。兄弟们走，咱们下山继续抢鱼去。老子将话撂下，这次谁抢到的女人归谁。大当家的一把推开身边的女子，大步就往外走。下山去抢女人。寨子里的人全都拿着家伙事往山下冲。放哨的人也是个有心眼的人，打算带着蓝洛洛他们走不正经的鲜少有人走的羊肠小路。那条小路很窄，仅能容一个人通过，到时候他仗着熟悉地形，趁他们不注意都将人推下悬崖，既能让自己脱离险境，又能不暴露山寨的位置。蓝洛洛看着明显没有被人踩踏过的羊肠小路，眼睛微眯，信不信你多绕一点路，姑奶奶现在
就将你的头拧下来当球踢？女侠息怒，小的真的不敢骗您，我们平时就是从这里上下山的。带路的山匪缩着身子，表现得十分害怕。蓝洛洛一剑刺在山匪的胳膊上，你当姑奶奶没脑子还是眼睛瞎？这里的草之棱的比你都有精神，你说你们天天在这里走？络腮男同情的看了山匪一眼，都落到这个地步了，还想着耍心眼，真怕一会儿你都不知道自己是怎么死的。骗谁不好，骗这个外表看着甜美，实则内心是恶魔的美妇人。女侠饶命，女侠饶命，小的这就带你们过去。山匪捂着鼓鼓冒血的胳膊，心里一阵害怕。这女人怎么一言不合就挥剑伤人，话都不让人说就直接动手，这行事作风比她都像山匪呢。委委屈屈的山匪不敢再耍心眼，带着蓝洛洛三人往正经的上山路上走。上山的路才走到一半，便遇到了嗷嗷往山下冲的一帮山匪。第83章，做他的压寨夫人。大当家的救命啊！见到寨子里的弟兄们被蓝洛洛挟持的山匪立即喊了起来。大当家的见到蓝洛洛几个人脚下一个急刹车停了下来，后面跟着的一群小弟因为山匪头子猝不及防的急停，只能硬生生的收住脚。有几个刹不住闸的人摔倒在地上，咕噜噜的滚到了蓝洛洛脚边。此时黑炭一般的山匪头子眼里只剩下蓝洛洛了，对于小弟的求救声根本没有听到。这女人长得真不像个人，太他娘的美了，正适合做他的压寨夫人。大黑炭表示他今晚就想成亲洞房。兄弟们，你们继续下山干活，老子现在要会这个小美人。大当家的嘿嘿笑了两声，美人，哥哥带你回山寨，只要你跟了哥哥嘿嘿，哥哥保证你天天快活似神仙。其他山匪全都在一旁哈哈大笑着起哄，这么漂亮的女人就该做老大的压寨夫人。老大今晚成亲，一定要让兄弟们敞开了喝酒吃肉。洞房洞房，人群中不知道谁喊了一句。大黑炭擦了一下嘴角的口水，大笑着往前走了几步，哈哈，今晚老子要当新郎官，小美人现在就跟哥哥回山寨去。一只罪恶的黑爪子伸出来就要去抓蓝洛洛的手，却被蓝洛洛直接一剑削掉了左手掌。就你这乌鸡爪子也配在姑奶奶面前伸出来？今天你们谁也别想完整的下山。一旁的飞星和络腮男夫人果然喜欢砍人胳膊手掌。大黑炭惨叫一声，捂着自己的断掌处，钻心的疼痛让他意识到今天碰到硬茬子了。没想到他堂堂伏牛寨的寨主，令无数百姓闻名丧胆的山匪头子，今日竟栽在一个娘们手里。其他山匪也被这突如其来的变故惊得变了脸色，反应过来发生什么后，几个胆子大的人抽出自己的大砍刀，兄弟们一起上，给大当家的报仇。一起上，他们就3个人，一定要活捉了这个娘们，废了他的手筋脚筋，扔到大当家的床上。一群山匪挥着大砍刀冲着蓝洛洛3人砍来。蓝洛洛一剑挥过去，直接又收了4个人胳膊。飞星，这些人交给你对付。夫人放心，这就是一群乌合之众，一些只有几下3脚猫的人，在顶级暗卫眼里根本都成不了一盘菜。蓝洛洛要去山匪窝里救上官景臣，就是原主那个被山匪抢了的表哥，顺带再洗劫山匪老巢。伏牛寨二当家的房里，上官景臣被人五花大绑的扔到了二当家的床上。上官景臣被摔得眼冒金星，被绑的手不断的挣扎着，试图将绳索解开。目光看到桌上的茶壶，上官景臣挣扎着从床上坐起来，然后跳到桌子旁边，弯腰用头将茶壶撞倒，茶壶落到地上，摔得4分5裂。上官景臣趴在地上，用嘴叼起一块瓷器碎片，坐在地上用嘴咬着碎片，艰难的去割脚上的绳子。眼见着绳子要被割断，房门被人从外面大力推开，一个刀疤男子抱着一个酒坛子走了进来。呵呵，想逃？进了二爷的房，你只能认命的任爷摆布。刀疤男扯开酒坛上的封口，直接抱着酒坛吨吨吨的灌了半坛子酒。啪的一声，刀疤男将酒坛摔在地上，淫笑着欺进上官景臣，爷为了你这个小白脸都没跟着下山去打劫，现在也就好好的疼疼你。上官景臣惊恐的瞪着眼睛，蹬着腿往后蹭，你要干什么？你不要过来！眼见着那双手就要摸到自己身上了，上官景臣使出吃奶的力气，用脚去踹刀疤男，没想到刀疤男趁机抱住了他的双腿。那双让他恶心的粗糙大手丧心病狂的在他腿上轻轻摸了几下。反抗啊，你越反抗爷就越兴奋。上官景臣万万没想到自己有一天能被一个男子给霍霍了。就在他绝望的时候，看到门口出现一个女子。蓝洛洛手持利剑站在太阳底下，阳光洒在他身上，形成一圈美丽的光晕。此时他就像天神下凡一般闯进上官景臣的眼里。蓝洛洛也没想到他看到这样一幕，他那表哥正被一个男子摁在地上要胡作非为。他若是再晚来一会儿，他那表哥的清白是不是就不保了？救命！救命啊！上官景臣慌张的大声呼喊。刀疤男一把扯开自己的衣服，嘴里嘿嘿的淫笑着，喊啊，使劲喊，你就是喊破喉咙也不会有人来。就你2字还没说出，刀疤男就低头看着从后背贯穿前胸的剑。刀疤男捂着胸口，还没等他转过身子，就听噗的一声，剑从身体抽离。刀疤男一口鲜血直接喷到上官景臣的身上，
身子一歪，倒在地上，死得不能再死了。上官景晨呆呆地看着蓝洛洛，他都要被吓傻了。遭遇山匪抢劫，差点被一个男人强上，现在这个男子又死在自己身边，还愣着干什么？赶紧起来啊！蓝洛洛直接用剑挑开了上官景晨身上的绳子。上官景晨使劲压下眼里的酸涩和心中的惶恐，感谢女侠救命之恩。女侠哦，腿软起不来了。上官景晨声音越来越小，一个大男人被一个女人看到他最羞耻的一面，他的清白，他的命还是这个女人救的。蓝洛洛直接将人从地上拽起来，能站稳吗？能。上官景晨声音小得跟蚊子嗡嗡一样，若不是蓝洛洛听力好，他都要听不到了。蓝洛洛都忍不住在心里嫌弃这个表哥了，能就先在这里等着。哦对了，忘了告诉你，咱俩是表兄妹关系，我娘是你姑姑。表妹？姑姑的女儿。上官景晨看着蓝洛洛要离开，容不得他多想，忙问道：表妹你要去哪？别留她一个人在这里啊，她害怕。我还有事情没有办完，在这里乖乖等着，等办完事过来接你。一进寨子他就来救人了，还没搜刮寨子里的东西呢。上官景晨看着地上已经死透的刀疤男，心里膈应的他不愿意跟这个男人共处一室，哪怕是个死人也不行。他搬了一张椅子放到院外的树荫下，他要在外面等。表妹说了让他在这里等着，那他就等着。他只是从屋里到了院子，不算乱跑，表妹应该不会怪他吧？话说姑姑当年不是难产一尸两命了吗？怎么又突然冒出个这么漂亮又厉害的女儿？还有他爹是不是也被表妹给救了？第84章，心若向阳花自盛开。蓝洛洛刚出二当家的院子，便遇到了一队巡逻的山匪。在山匪还没反应过来的时候，一包软骨散撒了过去。这些十恶不赦的山匪应该交给官府去处理，也该给那些官员只拿俸禄不干实事的人找点事情做。山上留下来负责看守的人也就30来个，蓝洛洛如法将遇到的山匪全都要倒了。蓝洛洛神识探出，找到了被山匪劫走的上官家的那批货物。因为事发不久，那些货物还没来得及被山匪开箱，现在原封不动的被放在了一处。将山寨里那些抢来的金银珠宝、储藏的米面粮油全部收进空间，这些都是山匪抢来的东西，蓝洛洛收起来毫不手软。至于上官家的那些东西，他便没有动，等着一会儿上官景晨自己来取。就在蓝洛洛准备去找上官景晨的时候，几个为山匪洗衣服的婆子从后山回来了。看着倒了一地的山匪，那些婆子惊得手里的洗衣盆都掉在了地上。这是有官兵来剿匪吗？看到一旁站着的蓝洛洛，一个婆子慌忙说道：姑娘你怎么一个人在这里？大娘看你拿剑应该是会功夫，听大娘说你赶紧离开，那些人杀人不眨眼，你长得这么漂亮，若是落到那些人手里就完了，快走快走。婆子一边说一边往外推蓝洛洛。姑娘家的一入土匪窝便被糟蹋了，即便是能侥幸逃过，也会坏了名声。这山上凄苦的女子太多了，她不忍心看着再多一个。大娘这些人都是被我放倒的，现在寨子里的山匪都被制服了，你们自由了，可以下山回家了。蓝洛洛看着几个百姓打扮的婆子，想刮来的在场的人每人5两碎银，拿了银子好好活下去。这些碎银子的确是从寨子里搜刮来的，这里的人被抢上山时肯定也被搜走了身上的东西，他现在给他们这些银子也算是物归原主了。若是当中有人胃口大不满足这5两银子，想借机狮子大开口，那他便让他们一个铜板都得不到。众人没想到蓝洛洛能给他们银子，救了他们还给他们银子，这简直就是救苦救难的观世音菩萨。谢谢恩人，恩人就是菩萨转世。人群眼看着又要往地上跪，蓝洛洛故意绷起脸，语气凶巴巴地说道：谁要是再跪，那就没有领银子的资格了。形势这才被控制住。发完银子，蓝洛洛便径直离开了。他表哥还等着呢，也不知道现在怎么样了。被解救的百姓见蓝洛洛走了，不知道哪个说了一句：那些山匪简直不是人，现在他们没有了反抗能力，咱们现在要去报仇，下山之前要亲自将那些山匪痛打一顿。对，打死他们。一群百姓就地寻找揍人的工具，在几个婆子的带领下去找那些晕倒的山匪报仇。蓝洛洛往二当家的院子走，路过一处看着比较豪华的院子外，却被另一群女人拦住了去路。第85章，你知不知道我是大当家的女人？为你站住！那些人都是被你弄晕的。大当家他们呢？为首的白衣女子不悦地看着蓝洛洛。蓝洛洛皱眉看着眼前10几个女人，这些女人衣衫干净，略显清爽，面上涂脂抹粉，衣着和精神面貌明显比刚刚那些被囚禁的百姓提升了好几个档次，甚至还有几个人矫揉造作地扭捏着腰肢，一副风尘女子的做派。看来这些人已经被那些山匪给同化了。蓝洛洛对这样的人没有一分好感。大当家在半山腰就被本姑娘杀了，很快官府就会来接管这个寨子。白衣女子忽然变得激动起来，冲着蓝洛洛大吼：你怎么能这么狠？你将山寨毁了，有没有想过我们以后该怎么生活？我们已经习惯了在这里吃香喝辣的日子，现在都被你破坏了，
没了那些男人，你让我们去喝西北风吗？其他女子也仇视地瞪着蓝洛洛，那眼神和表情俨然将她当做了一个十恶不赦的坏人一样。都怪你这个自以为是的女人，将我们的好日子都搅和了。官府都不管的地方，哪里轮到你来多管闲事？现在我们都没了生活的依靠，以后的日子你能负责吗？蓝洛洛真是感觉无语至极，真是林子大了，什么鸟都有。这些人为了追求好的生活，甘愿沦为那些山匪的玩物，不感谢自己解救他们出贼窝就算了，反倒责怪他不该对付那些山匪，破坏了他们的幸福生活。这些女人彻底没救了。蓝洛洛阴沉着脸，欺尽为首的白衣女子啪的一巴掌打在女子的脸上。你喝不喝西北风关姑奶奶什么事？有手有脚，离了男人活不了是吧？既然这么喜欢男人，干脆下山去青楼算了，那里有数不清的男人天天伺候你。白衣女子没想到自己被蓝洛洛打，一手捂着脸怒视着蓝洛洛，你居然敢打我，还拿我与青楼女子作比，你知不知道我是大当家的女人？白衣女子正是之前大黑炭搂着的女人，作为大哥的女人平日里自然是被人捧着的，现在她自认为受到了蓝洛洛给她的莫大屈辱，看着蓝洛洛那张近乎完美的脸，恨不得当下就给她抓花了。这样想着，白衣女子食指作爪，伸手就往蓝洛洛的脸上抓去，没想到却被蓝洛洛一脚踹倒在地。你娘生你的时候没给带脑子，还是你脑子里想的全是男人？刚刚没听到大当家都被姑奶奶杀了吗？就你这豆芽菜一样的身板，姑奶奶都不用使多大力气就能一脚踹死你。白衣女子捂着被踹疼的心口，恨恨地盯着蓝洛洛，不敢再说话。这一脚真疼，当初被抢上山时都没受过这样的虐待。见白衣女子被打，其他人怕被打便消停了下来，只是还是有人小声地嘟囔了一句，既然她这么厉害，不如咱们都跟着她一起。听到这话，其他女子心思也开始活络起来。对啊，跟着一个这么厉害的人，以后谁还能欺负他们？还有这女子性子这么暴躁这么烈，动不动就杀人打人的，哪个男子能受得了这样的女人？他们不一样，他们伺候人的经验足，懂得如何讨男人的欢心。那女子的相公见了他们肯定能走不动道，到时候将女子的相公抓在手里，将人伺候得舒舒服服，还怕没有好日子过吗？就算他没有相公，家里总该有其他男子吧。姑娘，你带我们走吧，我们可以给姑娘当牛做马，端茶倒水。对啊，姑娘带着我们绝对不吃亏，姑娘不方便的时候，咱们还能帮姑娘给相公暖被窝。蓝洛洛又被气笑了，这些人脸皮可真够厚的，随便切切就能整一大盘子猪头脸。蓝洛洛似笑非笑地看着这些女人，姑奶奶是要被流放到西北蛮荒的，听说那里风沙漫天，寸草不生，你们要去吗？要去的话，可以签个卖身契，以后连买人的银子都能省了。流放西北蛮荒，谁要跟你去那种鬼地方受苦？蓝洛洛哼了一声，去二当家的院子去找上官景晨。被耽误了这么久，也不知道那个娇弱的表哥是不是害怕了。见蓝洛洛离开，有几个女子不死心地跟在后面，他们不相信能只身深入匪窝的人是流放的犯人，肯定是故意吓唬他们的。蓝洛洛瞥了一眼远远跟着的几个人，没搭理他们。几个人被纸醉金迷的生活蒙蔽了心的女人而已，对他构不成一点威胁。蓝洛洛老远就看到上官景晨乖巧地坐在大树下，哈哈，没想到这个表哥这么听话，只身不在屋里等，肯定是害怕二当家的尸体。表妹，你终于回来了，表哥都以为你忘了表哥一个人下山了。一看见蓝洛洛的身影，上官景晨就委屈巴巴地喊了出来。遇到了一些被抢上山的百姓，耽误了点时间，现在咱们就走。上官景晨一听要走，立马高兴起来，却又不好意思地看着蓝洛洛，表妹，找到上官家那些被抢的货物了吗？那么多货，咱们要怎么运下山？外面跟着的几个女子对视一眼，这个被抢上山的有钱公子是他表哥，果然这女人是骗他们的。这个公子家里有钱，他们的机会来了。几个人按捺下心里的激动，摆出自认为最温柔最妩媚的姿态，妖娆多姿地进了院子。这位公子，奴家几人都是被山匪抢上山的良家女子，公子能不能带奴家几人一起下山？只要上官景晨答应带他们一起下山，他们就有信心将这个一看还没经历过女人的毛头小子拿下。有钱人家的公子，想想家里的金山银山，吃不完的鱼翅燕窝，几个人心里的小人已经开始疯狂跳跃了。上官景晨被几个人扭捏的样子恶心的要吐了，再一想到之前那个刀疤男，上官景晨没忍扶着大树开始吐。表妹，哪里来的疯女人？快点将他们赶走！几个女人没想到是这样的情况，脸上一阵红一阵白，蓝洛洛则在一旁哈哈大笑。这下死心了吧？劝你们收起那些龌龊的小心思，否则就会落到和那些山匪一样的下场。一个女子不信这个邪，想要上前去扶上官景晨，哪知被上官景晨吐了一身，还像躲瘟疫一样弹跳出去2米远。蓝洛洛冷眼扫视着几个人，不想死的就跟着。表哥，我们走。第86章，他若是不砰砰跳你就死了。蓝洛洛带着上官景晨直接去找那些昏迷的山匪，却见那些人身上都有不同程度的伤，
想来的银子和银票，那些大刀也全都搜集在了一处。飞星恭敬地将手里的一沓银票和银子递到蓝洛洛跟前。他发现了，他们夫人不仅喜欢砍人胳膊，更喜欢搜刮坏人身上的物资。作为一个合格的暗卫，就要懂得替主子排忧解难。做得不错，回头奖励你吃2个鸡腿。蓝洛洛先将那些银子放进布包，又从那些银票里抽出一张给了飞星，这张是给你的奖励。飞星不可置信地看着眼前的银票，乖乖哟，做了这么多年暗卫，总算是收到主子给的小费了。他好激动啊，好想去给那些兄弟们炫耀一番。夫人真是太大方了。飞星颤抖着手接过银票，谢谢夫人，以后夫人再有事情尽管吩咐飞星去做，飞星一定给夫人办得漂漂亮亮的。多给夫人办事，才能有更多的银子拿，哈哈哈！多攒点银子，以后他也想娶一个像夫人这么英姿飒爽的女子。沈彻，小子翅膀硬了是吧？夫人是世上独一无二的，拿夫人当娶妻标准不行。这些人就让他们在这里熬着，幸运好的话能活着等来官兵，倒霉的话没准会先等来野兽。咱们下山，这些杀人如麻、十恶不赦的山匪，就算全被野兽吃了，也是活该。山下，沈彻一行人正在焦急地等着蓝洛洛。马车走得快，他们已经到了伏牛山山脚下。上官逸坐在马车上，一直往进山的方向张望，不知道外甥女有没有受伤，有没有找到上官景晨，或者说他儿子还活着没有。看到山道上出现一抹熟悉的身影，沈彻立马飞奔过去。娘哀，自从腿好了，他还从未跑得这么快，原来正常的奔跑是这样的感觉。风驰电掣，媳妇儿，你可算是回来了，你没有受伤吧？那些山匪呢？沈彻抓起蓝洛洛的手就放到自己的心口处。媳妇儿，你能感觉到砰砰的声音吗？那都是为你担心的声音。紧随其后的飞星差点被自己的口水呛到，他家主子不装了后怎么看着还是有点不太正常呢？怎么变得娘们唧唧的，说出来的话都能酸倒他的大牙。蓝洛洛趁机摸了一把，手感不错，肌肉还是比较硬实的。他若是不砰砰跳你就死了。一脸期待的沈彻听到这么一句杀风景的话后，一张脸写满了不开心。他媳妇真是不解风情，就不能说点好听的话哄哄他？噗！飞星没忍住，差点笑出声，感受到沈彻的死亡视线，非常快地捂住了嘴巴。哈哈，主子在夫人这里碰了壁他，怎么这么开心？他要去找飞影炫耀一下夫人给的小费。那些山匪都被挑断手筋脚筋在半山腰呢，等着官兵将人带走，拿了赏银，咱们再出发。现在我去看看大舅。最后跟上来的上官景晨看到蓝洛洛身边的男子，就知道这是他那表妹夫。表面看着还算不错，颜值跟他有一拼，这张脸配他表妹也算是勉强可以。上官景晨视线再落到不远处的马车，看到自己亲爹时，再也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爹，你还活着！飞奔过去，抱着上官逸哇哇大哭。爹，你没事太好了，呜，儿子差点就名节不保了。上官逸嫌弃的想推开儿子，却发现被抱得太用力推不开。山上的女贼看上你了，想留你做压寨相公，这多好，省得你娘一直操心你的婚事。上官景晨立即松开手，不可置信地看着他爹。爹，您居然还开儿子玩笑？要是个女的，儿子还没这么害怕，关键那人是个男的，凶神恶煞一般的男的。上官景晨真是委屈死了，他爹不关心，他还嘲笑他，使劲抽了一下鼻子。幸好表妹来得及时救了儿子，若是表妹来晚了，儿子肯定会以死明志，没脸苟活于世了。表哥，你若是不说，也没人会知道。现在好了，大家都知道你被一个男人看上了，还差点，哈哈哈！蓝洛洛都要笑死了，他这个表哥看着一点也不聪明啊。这样的人，大舅是怎么带着出来做生意的？就不怕将家产都赔光了吗？上官景晨脸色爆红，跟个猴屁股一样。他这不是太害怕受了委屈，就想找亲爹哭诉一下吗？笑吧笑吧，反正被人笑也不会少一块肉，最坏的事情也没有发生。他还是那个干净纯洁的小处男。第87章，富贵险中求。上官逸将儿子拍开，一边去丢人现眼的玩意儿。洛洛那些被劫走的货物呢？你们可有找到？大舅那些货物一点都没少，正安排人往下运呢，很快就能下山了。蓝洛洛强忍下笑回答上官逸的问话，顺便又擦了一下眼角，笑得他眼泪都出来了。等了不到1刻钟的功夫，那些山匪运送着上官家的货物下了山。看到货物原封不动地送了回来，上官逸总算是松了口气。只是可惜那些跟他一起的人都命丧山匪刀下。等回去后，他一定要好好将这些人安葬，再给他们的家人足够的补偿银子。女侠，东西都送到了，我们是不是可以回去了？一个山匪大着胆子询问蓝洛洛。蓝洛洛扫了这些人一眼，回去？谁说要放你们回去了？回去了继续做土匪，做杀人越货的勾当吗？女侠不是让我们运了东西下山，然后就饶了我们吗？本姑娘可没说过要放过你们，只是让你们将东西运下山而已。蓝洛洛弹了一下手指，飞星。接收到夫人信号的飞星拔出剑，刷刷刷，十分利索的挑断了这些人的手脚筋。
夫人没要你们的命，就是便宜了你们，成了废人，看你们以后还怎么害人。飞星做完这些，便神清气爽地站到蓝洛洛身后，貌似他好像有点叛变了。山匪们全都躺在地上哀嚎，都说最毒妇人心，今天他们算是见识到了。太吵了！蓝洛洛忍不住皱眉。飞星一看表现的机会又来了，一剑指着离得最近的山匪脑门，不想死的都闭嘴，有什么话等着到了官府给衙门的人说去。飞影，飞星的话是不是太多了点？表现的太过了点？夫人是给了他什么好处吗？等了将近有半个时辰，新上任的永州知府曹连康带着一队人马赶了过来，后面还跟着光头里带着走路的那批流放人员。曹连康原本是永州府的同知，是个心系百姓的好官。原本王敬安没来上任之前，他便是最热的知府人选，后来被空降的王敬安抢了知府的位子。王敬安在任时又一直被其打压，郁郁不得志。哪知突然有一天老天开眼，王敬安那狗官得罪了不得了的人，落得个身首异处的下场。王敬安下台后，他便被任命成了下一任的永州知府。正愁怎么提高政绩的曹连康，听到有人报案说伏牛山的山匪都被一网打尽后，立马亲自带着一队人马过来了。这么大的馅饼，在上任没几天就落到他的头上，他要当面谢谢给他送政绩的大恩人。当时骆腮男骑马去衙门报案时，只说了山匪被控制了，让他们去抓人，具体也没细说。当曹连康得知深入匪窝的是被流放的康王妃时，整个人都震惊的说不出话来了。看着马车里坐着的沈彻和吴佩瑜，他感觉这康王给他感觉和传闻中一点也不一样。哪里看着傻？他看着眼神很清明呢。康王妃，下官，下官是新任的永州知府曹连康，特地来接收这帮匪徒。蓝洛洛摆了摆手，曹大人万不能再称呼错了，如今已经没有康王府了，现在我们只是被流放的庶人而已。曹连康心里一阵对皇帝的吐槽，他肯定没想到自己亲手给康王送了这么一个厉害的媳妇吧？若是皇帝知道了，会不会气得吐血？曹大人，这里只是一小部分山匪，大部分山匪还在半山腰呢，将近200个山匪，不知道可有赏银？赏银能有多少？曹连康明白了，原来康王妃冒险进匪窝是为了赏银，肯定是流放路上银子不够花了。沈夫人，这些山匪都是穷凶极恶之人，原本官府给的悬赏是抓到一人赏银100两。曹连康默默在心里算了一下，200人要给多少悬赏银子？这一算真是吓一跳，天爷啊，足有2万两。他升为知府后1月的俸禄才120两银子，2万两银子靠他的俸禄得多少年才能攒够啊？果然是富贵险中求。曹连康有些不好意思地盯着自己的脚尖，衙门里的财政都要是赤字了，都被王敬安那个狗官给贪污了。他胆子小，怕贪污后东窗事发被杀头，为官期间一直两袖清风，不与那些贪官为伍。他家的日子全靠他的俸禄过活，过得紧巴巴，家里也没有多余的银两。2万两的赏银现在真的没有。沈夫人，这银子能不能缓些时候再给？现在实在是拿不出那么银子啊。曹连康小心翼翼斟酌着开口，沈夫人您放心，等来年衙门里有了银子，一定一文不少的给您。听说王敬安就是因为将一队流放的人员关进大牢，惹怒了天神，才令府邸被烧，紧接着又被抄家问斩的。他现在有理由怀疑当初被关进大牢的就是他们这群人，他真怕蓝洛洛不同意再将他摁在地上暴打一顿。康王即便是被贬成庶人也不能得罪，风水轮流转的道理他还是懂得的，搞不好用不了几年，这康王殿下会有什么大作为呢？蓝洛洛没想到那些山匪这么值钱，自己随便一出手就搞到了2万两银子，但是看曹连康的样子，确实是出不起这个银子，靠上折子给狗皇帝那更是完蛋，狗皇帝都穷得吃白粥咸菜了。只要曹知府能认这笔账就好，赏银可以晚些时候再给。不过曹知府还是要写张欠条比较好，以永州衙门的名义，万一下一任的知府不认账怎么办？曹连康连忙答应下来，给不了银子，写张欠条是应该的。他连忙吩咐衙役们去山上将那些山匪带下山，同时去匪窝里查探。最后一统计有202人，蓝洛洛很是大方地给凑了个整数，200人整。欠条拿到手，蓝洛洛满意的收进空间，心里对这个新上任的永州知府很是满意，识时务又很聪明，这样的人他便祝他官运亨通，前途似锦。曹连康告别蓝洛洛一行人，亲自带着200个山匪，雄赳赳气昂昂，十分招摇的回城。他一定要告诉百姓们，给他们铲除匪患的是被皇帝流放的康王和康王妃，要让百姓们记得是谁解救他们于苦海。只不过他心里还是有一丢丢失望，山匪窝里连个值钱的东西都没搜刮出来。不过他很快调整了心态，不穷他们能下山抢东西吗？他决定了，为了对得起康王妃送他的大业绩，他以后一定要做一个为民的好官。第88章，锦臣去打狗。蓝洛洛陪着上官义等人过来接应，想着即将要分离，上官义又是鼻子一酸，眼睛也红了起来。好不容易遇到的外甥女，
还没让他感受来自舅舅的爱就要分开，上官逸更觉得自己愧对妹妹了。光头里看着同上官逸聊得火热的蓝洛洛，想催又不敢催，他真怕这位姑奶奶一个激动要跟着回上官府认亲。真是这样，他该不该阻拦？果然怕什么来什么，就听上官逸开口了：“洛洛，这里离外祖家并不很远，你要不要跟大舅回家？你外祖父和外祖母若是看到你，肯定会很开心的。他可是已经从冯嬷嬷那里知道了，外甥女在这流放队伍里有绝对的话语权，那些官差都要看外甥女的脸色行事。既然这样的话，回家认个亲应该可以吧？那些官差应该不会阻拦吧？媳妇儿，咱们就听舅舅的，去拜访一下外祖一家。两位老人家都不知道有你这么大个外孙女，到时候你往他们二老面前一站，绝对能给大家一个大惊喜。这样刷好感的机会，沈彻怎么能错过？帮着大舅舅说话，他就能在上官逸眼里留下更好的印象。”果然，沈彻看到上官逸对他投来赞许的眼神。这样也行，咱们有马车赶路快，耽误不了多少时间。至于那些人，由官兵带着继续赶路就好了。舅舅那就这样定了，洛洛去给那些官差说一声。沈彻连忙拉住蓝洛洛的手：“媳妇儿，我陪你一起去。”他不能错过一点和蓝洛洛相处的机会。光头里看着沈彻、蓝洛洛向他们走过来，他现在装晕来不来得及？他说不同意是不是也不管用？与其那样，还不如他主动投诚。万一沈夫人一高兴要带着他一起去呢？上官府里肯定要盛情招待一番。这一路上，因为那些人身上没有值钱的东西，他们这趟没有油水，过得也不好。去了上官家，小住几天也能好好补补身子。这样一想，光头里就有点迫不及待了。还未等蓝洛洛开口，光头里便说道：“沈夫人难得遇到亲人，只要不耽误了流放时间，咱们也可以睁只眼闭只眼。只不过沈夫人要去哪里，需要官差跟着。快选我，快选我呀！”光头里一脸期待着看着蓝洛洛。他都说得这么明白了，沈夫人这么聪明的人，肯定是能明白的。那就让他跟着吧。至于光头，你作为官差的头，要统领全局，还有那么多流放的人需要你照顾呢。不过本姑娘回来时肯定会给你带礼物的。蓝洛洛指了指络腮男。光头里心里一阵失望，面上仍旧是笑呵呵的：“老赵，你可一定要保护好沈公子和沈夫人的安全，小的就盼着沈夫人的礼物了。”呵呵，这大胡子不知道怎么就入了这个女魔头的眼，怎么什么好事都能轮到他？光头里在心里一阵嘀咕，记得将自己的嘴巴管好，若是说了什么不该说的，给什么人通风报信的话，呵呵。沈彻做了一个抹脖子的动作。沈公子您放心，小的知道，也一定会约束好其他人的。光头里吓得连忙保证，他是活腻歪了，敢往京城传递半点消息。而不远处的蓝家人看着上官家那好几马车的东西，都开始吞咽口水。那些东西得值多少银子？现在他们最缺的就是银子了。大家都将目光投在了蓝泽浩身上。蓝老头清了清嗓子，哑着声音说道：“老二啊，那洛洛的大舅不就是你大舅哥吗？你还不过去跟你大舅哥拉拉关系？”“爹，儿子可不敢。当年的事你又不是不知道，因为上官银的死，他们当时将儿子打得半死。当年他们都惧怕咱们伯府的身份地位，现在咱们都被流放了，现在过去不是主动去讨打吗？”蓝泽浩表示他不敢去，他不仅害怕上官逸，更怕蓝洛洛。蓝老头瞪了蓝泽浩一眼：“没用的东西，你没看他家那么有钱吗？再说过了这么多年，想必他们都已经放下了。咱们正好借这个机会修复一下关系。走，爹，跟你一起去。这么多年没见过亲家大哥，况且他还受了伤，作为姻亲老夫也理应去探望一下。”蓝泽浩眼珠子转了转，有爹跟着一起去，他便有了几分信心。俗话说，伸手不打笑脸人，大不了他多说几句软话，伏低作小。胡心莲既痛恨眼红蓝洛洛，竟阴错阳差遇到这么有钱的大舅，又想跟着占些便宜，便没有开口阻止。蓝洛洛眼角余光瞥见，又来刷存在感蓝家父子，这是见他大舅舅有钱来套近乎了吗？大舅，后方敌人来袭！上官逸扭头往马车外看去，当看到邋里邋遢形如乞丐的蓝家父子时，眼里迸发出强烈的恨意。这对狗父子，他还没去找他们算账呢，倒是主动送上门了。若不是现在他身受重伤，他现在就能跳起来将他们摁在地上摩擦。景琛，那两人就是当初害死你姑母的凶手，作为侄子，你是不是要为你姑母做点什么？上官逸看着儿子，他不行，他还有儿子。上官景琛看着乞丐一样的蓝泽浩，眼里嫌弃的不行，所以说他姑母当初是如何眼瞎看上这么一个货色的。大哥，大哥，真的是你吗？蓝泽浩人还未到，哭声先传了过来。亲家大哥，看到你受伤，咱们都担心的不行，现在身体可好了些？那些山匪真是该死，竟将亲家大哥伤得这么重。蓝老头做出一副痛心又心疼的样子，只是一双浑浊的老眼不住地往一边那些货物上瞄。上官逸懒得搭理他们，直接喊了一声景琛去打狗。上官景琛直接拿着一根棍子就往蓝泽浩身上打，棍棍用了力气，将之前从山匪那里受的窝囊气全出在了蓝泽浩身上。别打，别打，大侄子是吧？我是你姑丈，
蓝泽浩抱着头左躲右闪。上官景晨手里的棍子不停，嘴上骂道：“小爷打的就是你，狗屁的姑丈！小爷的姑母都被你害死了10几年了，今日小爷就要为姑母为表妹报仇。”飞星一见夫人的表哥都上手了，他也不能闲着呀，他得助人为乐。飞起一脚将蓝泽浩踹倒在地。上官公子现在可以痛快的打了，就算将人打死了也不用怕。蓝老头看着蓝泽浩被暴打在一旁干着急，他敢怒不敢言，万一再连他一起打，他是不是做了个错误的决定？第89章，现在他肠子都悔青了。蓝洛洛坐在车架上，冷眼看着蓝泽浩被打，那些官差也在一边抱着胳膊，没有一点要阻止的意思。开什么玩笑，女罗刹教训人根本就没有他们插手的份。蓝老头绷不住了，连连给上官义说好话：“亲家大哥，快别让孩子打了，有什么话咱们坐下来慢慢说。”景晨继续打，累了出银子顾别人打。你个糟老头子，上梁不正下梁歪的东西，当初竟然骗我们说银一尸2命，这笔账怎么都算不清。再敢说一句话，你儿子就只能继续挨打，以后我上官家的人见你们一次便打一次。现在你们可不是曾经那个高高在上的伯府贵人了，还敢肖像我上官家的那些财物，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什么德行，不怕告诉你们，我上官家的东西将来都会给洛洛准备一份，你们蓝家只能干看着一根毛都得不到。呸，什么玩意！上官义对着蓝老头狠狠地啐了一口，害死他妹妹，更让他外甥女过了那么多年凄苦的日子，还隐瞒他的存在，他就是将蓝泽浩千刀万剐都难解心头之恨，只是让儿子打他一顿，简直是便宜他了。最终蓝泽浩被打得又断了一条胳膊，带着浑身的伤被蓝老头扶着一瘸一拐的黯然离开，连上官家一个铜板都没有得到。蓝泽浩真是要呕死了，现在他肠子都悔青了，当年真不该听胡氏那个头发长见识的话，骗上官家1尸2命，更后悔当年将蓝洛洛扔在庄子里便不闻不问，不然现在上官家肯定也能对他们照顾1、2。他家作为富商，手指头稍微松点就能落个几万两银子给他们。蓝泽浩恶狠狠地瞪了胡心莲一眼，糟心玩意儿，真想打死他。负责接应的人赶来后，上官义便将送货的事交给上官景晨，他要带着洛洛一家人回上官家认亲。为了安全起见，蓝洛洛便让飞影跟着上官景晨去送货。蓝洛洛带着沈车一家和洛腮男跟着上官义潇洒地离开。临走前，蓝洛洛对着一众官差说道：“抓紧时间赶路，哪个要耽误了姑奶奶到达西北的时间，哼，也让你们尝尝被人抽鞭子的味道。”目送着洛腮男跟着去有钱人家吃香喝辣，其他官差羡慕的眼都要红了，暗戳戳的想着以后他们要在沈夫人面前好好表现，争取下次有什么好事的时候，他们也能被蓝洛洛挑中。不对，沈夫人说了让他们快点赶路，这也是个表现的机会。可怜了那些靠走路的人，被官差催促的更加紧迫了。上官家是安州府的富商，正好流放队伍也是要经过这里，蓝洛洛去认亲也算是顺路，就算是多停留几天，他们也能很快赶上流放队伍。吴佩瑜和沈婉静一直坐在马车上晕乎乎的，他们不知道原来流放还可以顺路探亲，果然跟着蓝洛洛能处处给他们带来惊喜。就是作为亲戚第一次登门，什么礼物都没有，吴佩瑜觉得十分过意不去。洛洛，这张银票你拿着，等进了城你去买些礼品，咱们总不能空着手上门。吴佩瑜不知道从哪里掏出一张1000两的银票递给蓝洛洛，一旁的沈婉静眼睛都要看直了，他娘这么有钱，变戏法呢吗？这银票在哪里藏的？怎么没有被人搜到？娘，您这银票……沈婉静都激动得说不出话了。沈彻和蓝洛洛也是看着吴佩瑜，他们也想知道这银票从哪里来的。哎，现在也没外人了，娘告诉你们也无妨。其实娘和你们外公从10年前发生变故时便时刻防备着有这么一天了。你外公不知道托人从哪里找来的一种和人皮相近的皮子，我们从那时起便将银票、金叶子用油纸包裹起来，用假皮贴在身上，表面上除了看着像是胖了一点外，其他什么都看不出来。你外公和外婆身上都是这么藏的，娘就怕到了这一天，因为没有银子，你们跟着吃苦受罪。蓝洛洛直接给吴佩瑜竖起了大拇指，娘厉害，真没想到您能想这么长远，还做得这么周到。长年累月的在身上贴着假皮，下面还包着东西，冬天还好说，夏天又闷又热的多难熬。沈彻直接红了眼眶，低着头没说话，只是一双手死死地攥着拳头。沈婉静直接扑在吴佩瑜的怀里，娘。蓝洛洛将银票接了过来，放进空间，还是由他先保存着吧。娘，这银票洛洛先给您存着，礼品您就不用操心了。至于要不要给礼品，反正他空间里的宝贝多的是，到时候随便找几样就行。马车行驶了1个时辰，便进了安州府。此时天色也渐渐黑了下来。上官家此时正是用晚饭的时候，一大家子几十口子人齐齐聚在一个大饭厅。上官老夫人柳氏的眼皮子直跳，心脏跳动的比平时都要强烈，碗里的粥喝了一勺便吃不下了。娘，您怎么才吃这么点？
上官毅的夫人正是见婆婆胃口不好，连忙询问。上官老夫人用手捂着心口，娘这心砰砰的跳得厉害，眼皮也抖个不停，会不会是叶儿和景晨遇到什么事？郑氏听了，连忙吩咐一旁的婆子给婆婆倒一杯水过来。娘，不会有事的。相公常年在外面跑，哪次不是平平安安的回来？您就是太担心了。上官不凡看着老妻脸色不太好看，也不免有些担忧。夫人，要不要找大夫来看看？还没等老夫人开口，一个下人慌慌张张的跑了进来。老爷，夫人，大爷，大爷！上官老夫人心里咯噔一声，颤着声音问道：“你快说，大爷怎么了？”大爷带着小姐回来了。不对，大爷说是表小姐。咱家表小姐好多个呢，跟着大爷回来有什么稀奇？这也值得你大呼小叫，连规矩都忘了。郑氏不悦的开口训斥。大夫人，这个表小姐小的没有见过，就见长得特别漂亮。下人挠挠头，当时他见大爷受伤，也没听清到底是哪个表小姐，便急忙跑进来报信了。哦，对了，大爷还受伤了。一听上官毅受伤了，郑氏慌忙站了起来。你个狗奴才，这么重要的事为什么不早说？郑氏飞奔着往大门口跑去。上官老夫人要站起来，因为担忧刚起身又跌坐了回去，嘴里焦急地喊着：“老爷，快出去看看！”第90章，长得和你娘真像。上官老夫人在两个嬷嬷的搀扶下，脚步倒腾得飞快，怪不得她眼皮跳了一天。其他人也都没了心思吃饭，全都站起来跟着去外面看看情况。大门口，蓝洛洛搀扶着大舅下了马车，看着气派的大门，原来这里就是原主娘从小长大的地方。冯嬷嬷更是早被泪水糊了双眼，没想到这辈子她还能活着回到这里。可惜小姐已经不在了。老爷，你伤到哪里了？正是看到上官毅身边的蓝洛洛，只觉得有些眼熟，却是想不起在哪里见过。这就是下人说的从没见过的表小姐，貌似她也是第一次见。上官毅满眼含笑地看着自己娘子。夫人，爹娘呢？等下给你们宣布一件大事。什么大事能比你受伤还重要？上官老爷子的声音传了过来，紧接着后面跟着一大堆上官家的人。冯嬷嬷见到老爷夫人，再也控制不住，一个箭步扑过去，跪在地上抱着老夫人的腿就开始哭。夫人，奴婢是韩秋啊，奴婢总算是能见到您了。韩秋？上官老两口都看着地上跪着的人，反应跟当时的上官毅是一样的。冯嬷嬷抹了把眼泪，夫人，对不起，奴婢没有保护好小姐。不过奴婢将小姐的女儿好好养大了。什么？莹莹的女儿？上官老夫人的眼睛精准地落到了扶着儿子的蓝洛洛身上，其他人也十分震惊地看着蓝洛洛。一时间，蓝洛洛变成了万众瞩目的那一个，受到了上官家众人的目光洗礼。那眉眼脸型真的和莹莹当年有7、8分相似，甚至比当年的莹莹还要漂亮。上官毅咳嗽了一声，爹娘，这便是妹妹的女儿。儿子也是意外遇到的，怎么样，是不是很惊喜，很意外？哥，上官老夫人一口气没喘上来就往后倒去，还好有2个婆子扶着，没有真的倒在地上，歪着身子靠在一个婆子身上。娘，夫人，祖母。一时间大家手忙脚乱的都去扶老夫人。上官毅摸摸鼻子，糟糕，惊喜过境了。好在老夫人很快便恢复了过来，看着蓝洛洛流着泪说不出话来。还是上官老爷子先发话了，先回家，进屋里慢慢说，吩咐厨房再去做几个菜。老头子强忍着心里的激动。正堂内只有上官家老两口，上官毅、蓝洛洛和沈彻他们一家人，还有冯嬷嬷。其他人都十分自觉地去饭厅继续吃饭，郑管家那些人也被安排着去用餐。这消息太过震惊，老爷子肯定有很多话要问，他们这些小辈还是先不要去凑热闹了。想知道什么晚点再问也可以。什么还都没说呢，老夫人就搂着蓝洛洛开始心啊干啊的哭了起来。外祖母的小心肝啊，快让外祖母好好看看，长得和你娘真像。一旁的上官老爷子也抹着眼泪，要是莹莹活着就好了，蓝家那帮狗杂种居然骗了咱们这么多年。蓝洛洛尴尬的被这个外婆抱着，手都不知道该放在哪里，犹豫了一会儿才用手拍拍老夫人的背，不过被这煽情的气氛感染的她的眼眶也红了。外祖母不要哭了。蓝洛洛只能说出这样一句安慰人的话，哪知蓝洛洛一句话，老夫人哭得更厉害了，没想到她还能有被人喊外祖母的一天。我可怜的孩子啊，外祖母是真的不知道你还活着，不然一定会早早将你接回上官家的。外祖母的宝啊，瞧瞧这身上穿的衣服，这是受了多大的罪啊！老夫人的泪更不要前眼往外跑，蓝洛洛感觉自己的肩膀都湿了一大片了。吴佩瑜和沈婉静也感同身受地联想到自家的凄惨遭遇，在这么潸然泪下的气氛下，也是哭得稀里哗啦。等老夫人情绪渐渐稳定下来，上官毅才开始说他遇到蓝洛洛的经过。冯嬷嬷补充说明这些年主仆2人的遭遇。蓝家再次受到众人的咒骂鞭尸，老夫人抽噎着又要哭，蓝洛洛连忙阻止了。外祖母，您要是再哭的话，洛洛就要待不下去了。您看洛洛现在过得不是很好吗？
怕好不容易找到的外孙女离开，老夫人捂着嘴巴，使劲地吸了几下鼻子，将眼里的冒出的泪水硬生生逼了回去。上官老爷子再一次后悔当年自己带着女儿去了京城，若不是这样，当年女儿也不会遇到蓝泽浩那个渣男。当年那个所谓的伯府就已经开始没落，府中的各种开支已经开始入不敷出了。蓝泽浩觊觎上官家的巨额财富，便开始对上官莹开展了疯狂的追求，制造各种偶遇，上演英雄救美。商户和勋贵本就是不匹配的，当初上官老爷子和老夫人是不同意这门亲事的，为了阻止老爷子，直接带着上官莹回了安州府。哪知蓝泽浩那个渣男又没脸没皮的带着媒婆直接追了过来。最终蓝泽浩凭借着一副好看的皮囊，一张会说甜言蜜语的巧嘴，赢得了上官莹的心。渣男的真面目在成亲后便渐渐露出了真面目，不断往府里带各种女人，更是在上官莹身怀6甲的时候，当面和别的女人眉来眼去。在上官莹生产时同别的女人厮混，导致上官莹难产，怕上官家追究，更是将人草草下葬，害得上官家的人连上官莹的最后一面都没见到。得知洛洛的相公是被流放的康王时，老两口对沈彻真是又爱又恨。恨的是他们的洛洛要跟着他去那鸟不拉屎的地方受苦，但是若不是因为沈彻，他们一辈子都不会知道这个外孙女的存在。爹娘，咱们还是先去吃饭吧。洛洛他们一路流放，风餐露宿的，都多少天没吃过像样的饭菜了。对，先吃饭，直接让下人们将饭菜摆到这里吧。老夫人直接决定在正堂用餐，家里人多，怕蓝洛洛他们脸皮薄，不好意思。明日休息好了，再挨个认亲一起吃饭也不迟。再次吃饭，老夫人因为高兴，都多喝了一碗粥。饭后，蓝洛洛才拿出来自己给老人家准备的礼物。外祖父、外祖母，这是洛洛给二老准备的见面礼。上官老夫人打开包装精美的盒子，两人看到里面的东西时，慌忙将盒子盖了起来。第91章，这样的舅母，请再给他来一打。洛洛，这太贵重了，外祖母不能收。乖孩子，你快收回去。外祖家里什么药材都不缺的，反而是你们现在的处境更加需要这些东西。上官老两口连连拒绝蓝洛洛送给他们的见面礼。饶是上官家家财万贯，像这么极品的药材，他们都没见过。老两口都不约而同的想到的是，这么珍贵的药材，洛洛不知道耗费了多少心思才能带在身上，肯定是给了官差不少银子。而且他们现在还是在流放的路上，前路肯定会遇到各种危险和困难，这药材他们更加需要。蓝洛洛送的是一株500年年份的极品人参和一朵年份和品相极佳的血灵芝，还有一瓶未掺假的仙泉水。希望这些东西在他不在的时候，若是遇到什么紧急情况，他们能用来保命。外祖父、外祖母，这是洛洛的一片心意，请你们务必收下。这样的药材我们还有，当初在抄家的时候偷偷藏了不少。你们岁数大了，比洛洛更需要这些珍贵的药材。洛洛还想着等安顿好了，接你们去西北去看看不同的风土人情呢。沈彻也在一旁帮腔，外祖、外祖母，要是不收下，会让洛洛伤心的。难道你们想让洛洛整日不开心吗？这些东西若是没了彻儿，也会派人去深山里找的，你们就安心收下。这种药材在他眼里就跟萝卜白菜一样常见，他的空间分分钟就能再长出来一大片。沈彻虽然不明白蓝洛洛从哪里得来的极品药材，但是他知道这是媳妇儿的秘密，不能问，听媳妇儿的话就对了。沈婉静疑惑地看着他娘，嫂子什么时候藏了这么珍贵的药材？还有他们王府之前有这么极品的药材吗？吴佩瑜用眼神示意他不要说话，洛洛说有那就是有。最终拗不过，老两口收下了蓝洛洛送到极品药材。外孙女第一次登门，老两口了解清楚情况后，便叫来家里人来认亲。大舅母郑氏直接给了蓝洛洛3万两的银票，还贴心的换了小面额的一摞银票，还是很有视觉冲击力的。洛洛，这是大舅和大舅母给你准备的，大舅母谢谢你救了你大舅和三表哥。虽然直接给银子有些俗气，但是大舅母觉得你们现在最需要的就是银子，这3万两银票先拿着花，不够了就写信回来，大舅母再给你准备。他家最不缺的就是银子了，更何况这个外甥女还救了他相公和儿子，就算是将家产给了蓝洛洛，他也愿意。本来他没打算准备这么多银票的，先给个3、5千两的应应急。不过听了冯嬷嬷那几个下人说了蓝洛洛的壮举，便改了主意。外甥女那么厉害，不怕被人抢，穷家富路，更何况到了当地花银子的地方多了去了，3万两能让外甥女花上一阵子了。洛洛，你大舅母给你的就收下。老夫人很是赞赏的看了老大媳妇一眼，是个有格局的。蓝洛洛心说不俗气，一点都不俗气，她现在就是个喜欢银子的俗人。接下来二舅母、三舅母也分别给了蓝洛洛1万两银票。二舅母郭世建大嫂给了3万两银票，怕显着差距过大，又连忙将手腕上的翡翠镯子退了下来，直接戴在了蓝洛洛的手腕上。瞧瞧这翡翠镯子戴在洛洛手腕上多好看，更衬得咱洛洛皮肤白皙，胳膊纤长了。一旁的三舅母云氏一看这还了得，大嫂那3万两虽说有感谢洛洛救了他家2条人命之意，
他可以不越过去。但二嫂这临时又加送了一只年头长又价值不菲的手镯，这他就不能忍了。谁还没个值钱的首饰呢？三舅母云氏将头上一根纯金足有2两重的金钗拔下来，插在蓝落落的丸子头上。这金钗和落落的发型还真是绝配。老太太脸上的笑就没下来过，3个媳妇都不错，没给她上官家丢脸。蓝落落眼睛都笑弯了，这3个舅妈好大方，她好喜欢。这样的舅母，请再给她来一打。其他的表哥表嫂表弟表姐妹的都给蓝落落准备了礼物，银票镯子簪子首饰的蓝落落面前摆了一堆。蓝落落没想到大家对她这么热情和大方，搞得她都有些不好意思了，因为那么多人她都要晕乎了，表哥表姐表弟表妹的一大堆，她都分不清谁是谁。而且她并没有给其他人准备礼物，不回礼是不是有些没有礼貌？就在蓝落落想着给大家回礼的时候，老夫人开始往外赶人了。落落你们都认识了，便回去吧。可怜他们一直在路上风餐露宿，身体肯定累得很，难得来了，家里一定要让他们好好的休息。老夫人说着便站了起来，亲家母，落落你就住当年落落她娘住的院子，其他人管家都会安排好的。家里的老祖宗一发话，其他人客套2句便赶紧散了。老夫人亲自带着蓝落落他们去了当年上官银住的落影阁。现在天色已经不早了，外面早就挂上了灯笼，几只飞蛾正围着灯笼飞旋，即便是灯光昏暗，仍然能看清院子里的景致。四周的院墙爬满了蔷薇，现在正是蔷薇盛开的时候，粉红色、玫红色的蔷薇花一簇簇挂在枝头，丝丝花香气萦绕在鼻尖。一条青灰的砖石路直铺到厅堂门口，石路一边是一个小型的花圃，外围用细竹做了一圈栅栏。花圃内种植的都是一些能驱赶蚊虫的花草，有薄荷、迷迭香、万寿菊、七里香等。花圃对面是一个纳凉亭，中间放着一张石桌和4个石凳，大红色的栏杆将凉亭围了起来。院里还种了2棵苹果树，上面挂着不少鹌鹑蛋大小、青青的小苹果。苹果树下空地处还有一个秋千架。蓝落落已经能想到，在每个午后，一个充满朝气、天真烂漫的小姑娘坐在轻轻摇晃的秋千上看夕阳西下，或者坐在凉亭内静静的看书，石桌上摆放着茶水、各色糕点和水果。每翻动一页，小姑娘便浅尝一口糕点，再喝一口清茶。自从你娘嫁人后，外祖母依然给你娘保留着这个院子，每日命人仔细打扫，就想着你娘回来后还能有归属感，不是去住客房。哎，谁能想到你娘命这么不好，外祖母没有等来你娘，等来的却是……老夫人触景生情，眼睛又湿润了。不过外祖母等来了落落，以后这个院子就是落落的。蓝落落心里酸涩涩的。第92章，他不亲难不成还要便宜别的女人？外祖母，您一定会长命百岁的。沈彻又见缝插针的表现了一下。外祖母，您好好保重身体，将来您还要等着喝我和落落孩子的喜酒。蓝落落闻言瞪了沈彻一眼，谁要跟他生孩子？老人家都喜欢儿孙满堂。沈彻这话果然取悦了上官老夫人，老人家立即将一脸忧愁抛至脑后。就连原本哀伤的吴佩瑜也心情好了起来。对，外祖母要好好活着，外祖母要看落落的孩子，还有落落孩子的孩子。老婆子也累了，就不耽误你们了。上官老夫人留下几个下人，带着对未来的美好憧憬，满意的离开了这个曾经让她伤心不愿踏进来的院子。现在有了念想，她一定要再多活几十年。对于这样好的家人，蓝落落决定回馈他们每人一个健康的身体。蓝落落打算在这里住3天，这3天里他要尽可能多地让这些亲人喝到仙泉水，舒服的泡个热水澡，洗去一身的疲惫和灰土。吴佩瑜几个人精神放松，躺在床上，很快便睡着了。自流放以来，这还是蓝落落和沈彻第一次单独共处一室。沈彻紧张的一颗心砰砰直跳。媳妇儿，天色不早了，休息吧。他还是像以前一样躺在床的里侧，心里一个小人一直呐喊：媳妇，你快过来啊！蓝落落看了他一眼，平静地走到床边，然后躺下，硬邦邦毫无感情地说了一声睡觉。一股女子特有的清香刺激着沈彻的嗅觉，沈彻看着闭着眼睛的蓝落落，喉结滚动了2下。之前他一直装傻，连媳妇儿的嘴都没亲到，现在看着蓝落落平静地躺在一边，好想尝尝那红唇是什么味道。沈彻侧过头，一只手不安的一点点往那只纤细的柔意靠近，眼见着就要碰到了，立马又缩了回去，然后又开始一点点的靠近。感受到沈彻的小动作，蓝落落忽地睁开眼，撑起上半身俯视着沈彻：你为何还不睡？要干嘛？那个……沈彻没想到蓝落落会突然睁开眼，一时尴尬的结巴了起来。是要这样吗？蓝落落低头直接亲上了沈彻的嘴。现在可以睡了吗？蓝落落亲完人就躺了回去，心里一阵哈哈，那嘴唇的触感软软的感觉还不错。天天面对一个长得这么妖孽一男的，还是自己的相公不亲，岂不是暴殄天物？他不亲难不成还要便宜别的女人？沈彻没想到蓝落落会突然亲了他一下，一下子瞪大了眼睛，随即抿了一下嘴唇。刚刚太紧张，他都不知道是什么感觉。不对，这是不应该是他来主动吗？
现在应该还不能睡，刚刚那一下不算。沈彻被燃起了战斗的激情，他回击了回去。这一清足有一盏茶的时间，蓝洛洛感觉自己都要喘不上气窒息了，才将沈彻推开。娇喘的气息阵阵传入沈彻的耳朵里。沈彻慢慢平复自己的情绪，将蓝洛洛搂在怀里，哑着嗓音说道：“媳妇儿，现在可以睡了。”蓝洛洛摸着自己有些红肿的唇，轻哼一声，狗男人差点将他的嘴唇咬破。初尝甜腻亲吻的二人相拥而眠，直到耳边传来沈彻平缓的呼吸声，蓝洛洛才进空间搞他的强身健体计划。趁着夜深人静，将外祖家里大大小小的水缸、水井都注入了不少鲜泉水，3天的时间能让外祖一家的体质得到很大的改善。直到阳光透过窗户洒满了大半个屋子，吴佩瑜才从床上惊坐起来。糟糕，因为放松一下睡过头了，这会不会让人家认为他们没有规矩？吴佩瑜心中一阵懊恼，连忙翻找衣服往身上套。听到屋内传来的动静，外面候着的丫鬟婆子才推门进来。夫人不用慌，老夫人知道你们一路奔波休息不好，是老夫人特意嘱咐奴婢们不要喊醒您的。老夫人真是善解人意。吴佩瑜快速的穿好衣服往外走，也不知道其他人醒了没有。人家体谅是因为洛洛，他们不能得寸进尺而不知礼数。等着沈婉静也穿戴好后，吴佩瑜让下人带着他们去找老夫人表示他们的谢意。正堂上官老夫人正在吩咐下人们去大肆采买东西，都是蓝洛洛他们路上需要的，什么棉衣棉被、4季衣物、粮食布匹、瓜果蔬菜，但凡是能用得着的，便让下人们敞开了买。见到蓝洛洛几人，老夫人立马迎了出来：“沈夫人昨晚睡得可好？若有哪里不舒服，一定要告诉下人，老身再命人换。”多谢老夫人体谅，昨晚睡得很好，倒是我们起晚让老夫人见笑了。吴佩瑜十分亲昵地拉着上官老夫人的手寒暄。老夫人拉着人往屋里走，一点都不晚，老婆子还想让你们多睡一会呢。翠红让厨房上早饭。人逢喜事精神爽，这话说的一点都不假。今日家里的早饭味道都比平时美味可口，就连水都透着一股甘甜的味道。老婆子今早又多吃了一个包子，等会儿你们可千万不要客气，一定要多吃些。老夫人那中气十足爽朗的笑声在院子里传开。不止老夫人这样认为，上官家的其他人都是一样的感觉，就连平时挑食的孩子都大口大口吃饭了。蓝洛洛在一旁笑着，深藏功与名。洛洛，你是想在家里休息，还是想要出去逛逛？外祖母，难得来一次，不如我们出去逛逛吧。上官老夫人点头，忙让人去喊3个儿媳妇。既然洛洛想要出去逛，这几天便将安州城逛个遍。大街上来来往往的人脸上都带着笑，几乎所有人谈论的都是盘踞伏牛山多年的山匪被一举剿灭之事。听说将山匪一窝端的是被流放的康王一行人，百姓们都对康王好奇起来。听说康王被流放是因为通敌谋反，不过百姓们却不相信，一个能在流放路上剿灭山匪、为民除害之人，会去做伤害朝廷、伤害百姓的事吗？听着百姓的谈论声，上官家的人倍感荣耀，这事是他们的宝贝洛洛做的，真想大声告诉那些百姓，你们谈论的人就在你们眼前。将想炫耀的心转移到购物之上，老夫人和3个舅妈不断的给蓝洛洛买各种东西，蓝洛洛一天都沉浸在各种美食小吃之中，深刻体会了一把购物的乐趣和被人宠着的感觉。就在一行人打道回府的时候，路上忽然传来一阵骚乱和一个妇人的哭喊声。第93章，那2人确实是拍花子。不远处的巷子口围着一群人，哭喊声就是从那里传来的。你们干什么？救命啊！有人抢孩子！听到抢孩子，一行人当即决定过去看看。除了蓝洛洛，其他都是当了娘的人，最听不得这样的事情。孩子对一个母亲意味着什么，他们再清楚不过了。只是这事情，他们也不能妄下论断，还是要确定一下。若真是他们，肯定要出手相助的。巷子内，一个妇人怀里抱着一个3岁左右的男孩，身旁围着一个40左右的妇人和一个20出头的男子，2人此时正在抢妇人抱着的孩子。孩子被吓得边哭边喊娘，老妇人将孩子往自己这边扯，嘴里还不断说着混淆视听的话。我家儿媳跟儿子闹了点矛盾，要带着孩子去寻死，幸亏老婆子发现的早，跟着追了出来。阿奶的大孙子优快点跟阿奶回家。旁边的男子也跟着附和，娘子都是我的错，你就别再闹了，孩子这么重，抱着很累，你快把孩子给我抱。看热闹的百姓脸上露出一副了然的神情，哦，原来是2口子吵架闹矛盾呢。这种家庭琐事太常见了，街坊邻居的谁家没个磕磕绊绊的鸡毛蒜皮的事情，真是见怪不怪了。不过有热闹，大家还是愿意看的。妇人紧紧地抱着手里的孩子，脸上满是惊恐，大哭着向着周围的百姓求助：我根本就不认识他们，求求你们帮帮我，他们是拍花子。蓝洛洛一行人站在人群后面，除了蓝洛洛外，其他人面面相觑，这到底是个什么情况？真是拍花子还是家庭矛盾？蓝洛洛看出了大家的疑惑，小声说道：那2人确实是拍花子，这附近肯定还有他们的同伙。外祖母，你们离远些，免得一会儿被伤及到。听了蓝洛洛的话，几个人虽然有些震惊，
却还是退到一处人少的地方。他们不能给洛洛添乱。这时，老妇人的声音再次传来：“儿媳妇，你可真是的，哪有说自己婆婆和相公是拍花子的？婆婆给你保证，以后再也不让你干那么多活了。”老太婆说话间就将孩子抢到了手。儿子，你好好跟你媳妇说，娘先带着孩子回家了。出来这么久，孩子都饿了。娘，呜呜，娘，我要娘！小男孩哇哇的大哭，使劲在老太婆怀里挣扎着。老太婆抱着孩子就往不远处的马车跑去。年轻妇人疯了般推搡拦住他路的男子：“啊，还我孩子！救命啊！拍花子抢孩子！娘子，娘子，你别再闹了，相公真的错了。你看这么多人，看着多丢人啊！”男子趁机将妇人箍在怀里，让她动弹不得。围观的百姓这时有几个开始说话了：“你这妇人还不跟着回去？你婆婆都跟你说好话，你还想要如何？我看你这妇人有点过分了。你婆婆和相公都给你认错了，你还这样不依不饶，甚至污蔑他们是拍花子。哎，真是世风日下啊！孩子都上马车了，你也赶紧跟你男人回家去吧。”蓝洛洛拧眉脸若寒霜，确定了这几个带节奏的人就是那男人的同伙。没想到这古代的人贩子也会现代社会那拐卖孩子的新招数，等下一定要将他们一网打尽。自古人贩子就像过街老鼠一样，人人喊打。地狱空荡荡，恶魔在人间。人贩子就是游荡在人间的恶魔，他们的存在让不少家庭变得破碎，对孩童的心理和身体带来了巨大且不可磨灭的伤害。这种泯灭人性的事情遇到了就要制止，防止下一个悲剧的产生。女子被控制着动弹不得，哭得撕心裂肺：“孩子，还我孩子！他们真的是拍花子啊！求求你们帮忙拦住马车，救救我的孩子！”百姓中有不少人皱着眉头，这妇人哭得这样凄厉，难不成那两个人真的是拍花子？可是现在的拍花子都猖狂到公然在大街上抢孩子了吗？可是那两人又说的言辞凿凿是这个妇人的婆婆和相公，应该不会作假吧？双方各执一词，百姓们都很疑惑，不知道该相信谁说的，也就没人听妇人的话去追拦马车。就在老妇人要将孩子塞进马车的时候，蓝洛洛直接将人拦了下来，将那孩子放下来。钳制着妇人的男子没想到半路杀出一个多管闲事之人，往人群中的同伙看了一眼。几个同伙渐渐向蓝洛洛靠近：“你谁啊？少多管闲事，这可是我孙子。”老妇人抱着孩子往一旁侧了一下身子，试图让孩子离蓝洛洛远一些。蓝洛洛双眼微眯，透出无边冷意：“你说这是你孙子，他叫什么？他娘，你儿媳妇又叫什么？”老妇人眼中闪过一丝慌乱，却仍强硬地说道：“你管我孙子和儿媳妇叫什么？凭啥要告诉你？”蓝洛洛声音很大，孩子的母亲听见后先是一愣，紧接着喊了起来：“狗蛋，娘的狗蛋！听见了吧？我孙子叫狗蛋。狗蛋乖，阿奶抱着不哭了呀。”老妇人得意洋洋地看着蓝洛洛。小男孩边哭边往他娘的方向伸手：“娘，我不是狗蛋，不叫狗蛋，狗蛋太难听了，狗蛋是王大娘家的哥哥。呜。”蓝洛洛心说：“孩子，咱这关注点是狗蛋难听的问题吗？你还我孩子，他根本就不叫狗蛋，你这个罪该万死的拍花子！”老妇人没想到他被骗了，顿时凶狠地瞪着蓝洛洛：“你个小贱蹄子，坏老娘好事！”蓝洛洛在这空档将孩子抢了回来，大家都听到了吧？这孩子根本就不叫狗蛋，试问哪个当奶奶的不知道自己的孙子叫什么？大家以后都擦亮眼睛，这是拍花子一个新的抢人手段，盯上目标后冒充亲人，比如相公、婆婆、大哥、舅舅之类的。以后再遇到这种当街吵闹的事情，就要多想想是不是拍花子，谁家都有孩子，以后一定要注意防范。蓝洛洛大声地对着围观的百姓普及了一下这种新型抢人方式，希望以后能帮到更多的人。百姓们这才恍然大悟，他们刚刚都被这两个人骗了，联想到若是这样的事情发生在自己身上，后背顿时冒出一身冷汗。拍花子太可怕了，简直是防不胜防。再看向老妇人和男子的眼神都变了，竟然是拍花子，打死他们，打死他们，送他们去官府。群情激愤百姓们叫嚣着处置拍花子。男子被这一变故惊得忘了钳制妇人，感觉到身上的力道松了些。男孩的母亲一把推开男子，往这边冲了过来。这时被推开的男子也不装了，从后腰处抽出一把匕首。第94章，有什么话留着去衙门说吧。大爷现在就让你知道多管闲事的下场。男子拿着匕首向蓝洛洛冲了过来，连带着之前隐匿在百姓中的3个同伙也露出了真面目。4个人包抄着向蓝洛洛靠近，看着4个大男人穷凶极恶地拿着匕首逼近蓝洛洛，上官老妇人和3个舅母忍不住惊呼起来：“洛洛小心！”因为害怕老妇人身形忽地晃悠了一下，她的洛洛好不容易相认的外孙女可千万不能出事啊！就算之前已经听冯嬷嬷几个人说过蓝洛洛的丰功伟绩了，3个舅母也被吓得脸色苍白。听说和亲身经历那可是两码事。相比较上官家几人的慌张害怕，吴佩瑜和沈婉静则淡定多了。
就这4个小虾米都抵不过他家洛洛的一根小手指头。就连刚刚群情激愤的百姓也不喊了，全都紧张地看着蓝洛洛的方向。都说拍花子最是狠毒凶残，被逼急了什么事情都会做出来，这个小妇人今日怕是要……人群中有不少人摇头，为了别人的事情搭上自己的性命，值得吗？就在大家认为蓝洛洛会被4个大男人围攻的时候，就见蓝洛洛动了。他一手抱着孩子，一手大力将妇人拉到自己身侧，飞快的一脚踢中男子胸口，男子被踢得在地上滚了2圈，手里的匕首也掉在了地上。抱着孩子找个安全的地方，蓝洛洛将孩子交给妇人，抽出腰间的软鞭，就冲着另外3个男子甩了过去。一鞭子下去，3个男子身上都留下一道鞭痕，衣服都被那大力道抽破了。紧接着又一鞭子将一个男人卷了起来。被踹的男子刚弓起身子，要挣扎着从地上爬起来，却又被砸了个正着。伴随着咔嚓一声，男子大声的喊叫，他的腿被砸断了。被甩的男子也被摔得眼冒金星，晕了过去。剩下的2人看着倒在地上的同伙，心中大骇，今日怕是做不成事了。2人对视一眼，用力将手中的匕首朝着蓝洛洛扔了过去。哪知匕首不仅没有扔中蓝洛洛，反而被他单手接住后又甩了回来。2人连反应都没做出，便被匕首插中肩膀。紧接着又是一鞭子从2人的眼前飘过，插在肩膀的匕首又被鞭子卷了回去。2人吓得当即跌坐在地上。靠近马车的婆子一见形势大为不妙，就想悄悄爬上马车，驾车逃走。谁知这个想法刚刚冒出来，才迈出一脚，便被蓝洛洛眼疾手快地扯着头发甩到了一旁。是自己去衙门主动投案，还是姑奶奶亲自送你们去？蓝洛洛那一双乌黑流金的眼不经意地扫过几人，眼中射出的寒光像匕首一般插在几个人心口，让人动弹不得。婆子跪在地上连连求饶：“女侠饶命，老婆子以后再也不敢了，求你放了我们吧，放了你们好让你们继续做伤天害理的事情，有什么话留着去衙门说吧。”蓝洛洛冷眼看着地上跪着的婆子。这时抱孩子的妇人也已经缓了过来，抱着孩子给蓝洛洛道谢：“这位娘子，谢谢你救了我的牛牛，你不只救了牛牛，而是救了我们一家。若是牛牛被拍花子抢走了，我怕是也活不成了。”妇人歪着头在耸起的肩膀上蹭了一下脸上的泪，继续说道：“牛牛，快谢谢这个姨姨，你要记住，姨姨是你的救命恩人。”牛牛谢谢姨姨。小男孩抱着妇人的脖子，奶声奶气的给蓝洛洛道谢。接着妇人一脚踢在婆子身上，破口大骂：“你个丧天良的拍花子，恶毒的老婆子，打死你！”妇人一脚接一脚的踢在婆子身上，将刚刚的恐惧害怕全发泄了出来。围观的百姓这才知道，原来这孩子真的不叫狗蛋，牛牛确实是比狗蛋好听多了。见婆子被妇人踢打，周围的百姓也纷纷卷起袖子往几个男子身上招呼起来。当街明目张胆的抢孩子，这还如何能让人安心的出门？一想到丢了孩子的那种痛苦和无奈，大家都愤怒地对着人贩子拳打脚踢。几个男人被百姓围攻的毫无还手之力，只能抱着脑袋在地上蜷缩着身子。见事情解决，蓝洛洛悄悄退出人群，同上官家的人会合，免得被愤怒的百姓伤及无辜。让开让开，官兵办案，闲杂人等快点回避。虽迟但到的一队官差围了过来，听到官差的喊声，百姓们才渐渐散开。几个被打得鼻青脸肿的拍花子暴露在官兵面前。官兵们看着被打了要没了人样的人，忍不住蹙起了眉。怎么回事？百姓们七嘴八舌地开始讲刚刚发生的事情。在愤愤的百姓激情的控诉下，官差都后退了一步，实在是现场唾沫星子太多了些。得知是拍花子当街抢孩子，为首的官兵示意下，几个人被拖着去了衙门。作为当事人的妇人和孩子，还有蓝洛洛等人一同跟着去了衙门，随同的还有大批的百姓。而又经过百姓的口口相传，不少百姓都往安州府的衙门聚集，他们都想看看是什么样的人敢光天化日之下当街抢孩子。事情造成的影响太大，怕引起民众恐慌，安州知府张永胜当下便决定升堂审理此案。因为人证物证俱全，几人对自己所做的事情供认不讳。拍的一下，金堂木重重地拍在桌子上，大堂上的人都忍不住打了个哆嗦。尔等还犯何事？速速如实招来！张大人身着官服，绷着一张国字脸，配上头顶高悬的正大光明匾，庄严肃穆的气氛压迫的几个拍花子连头都不敢抬起来。婆子大着胆子，颤抖着身子回了一句：“回大人，没了，真的没了。今日是我们几个第一次做这样的事情。”“是的，是的，大人，真的是第一次。”哪知还未得手，便被人撞破了。其他几个人连连附和。蓝洛洛心中冷笑一声，都死到临头了，还敢狡辩？看着堂上端坐的安州知府，目光清明，一身浩然正气，并且从外祖母那里也知道了这个张大人是个真心为民的好官。蓝洛洛决定帮他一把，这样为国为民的好官将来也是他们需要的。大人，他们说谎。蓝洛洛从人群中站了出来。大人，
民妇有办法能让他们将自己曾经做的坏事都一五一十的说出来。张大人见是蓝洛洛，那个凭一己之力识破拍花子的伎俩并将人制服的女侠，便点头示意他继续说下去。第95章，这孩子还有救。大人，民妇曾学的一些催眠术，被催眠的人可以在意识被操控下说出他们所做的所有事。大人可否愿意一试？催眠术真是闻所未闻，竟有这样的事。不止张永胜，就连大堂外的那些百姓也十分感兴趣。张永胜看了一眼外面的天色，白云都被夕阳镀上了一层嫣红的霞光。再不快点结束回家，就要吃凉菜凉饭了。好，本官今日就见识一下这催眠术有多厉害。蓝洛洛嘴角上扬，这是同意他的这样做了。大人，实施催眠术需要一个绝对安静的环境，还请大人维持一下现场的秩序。这话一出，都不用张大人再说什么，现场除了几个拍花子，其他人都识趣的闭上了嘴巴。将那几个男人先带下去，分开关押看管，先将这婆子留下来。张永胜作为一个在官场沉浮多年的人，自然明白如何更好的审问犯人。蓝洛洛当然不是真的使用催眠术，他只是借用一个催眠术的名头，给几个人用了一个小法术。从布包里掏出一条缀着红宝石的项链，项链的一头套在蓝洛洛的手指上，然后在那婆子面前站定。项链从手中落下，这链子好看吗？蓝洛洛开口问道。好看。婆子下意识的回答，眼睛随着项链的摆动渐渐失了光泽，变得空洞呆滞。蓝洛洛开始套话，将你们这些年做的拐卖人口的事如何招来，什么时候开始的，都在哪里作案。10年前我们便开始做买卖人口的勾当了。第一次是婆子机械的开始讲他们这些年做的那些伤天害理的事，每说一件事，门外的百姓就嘶的一声倒吸一口凉气，张永胜的脸就黑上一分。负责写卷宗的师爷都要控制不住自己的手，想将那毛笔插到婆子的鼻子里了，那所作所为真是令人发指。直到2刻钟后，婆子才说完自己这些年犯的那些事，就连有哪些同伙上家是谁都交代得明明白白。张永胜的脸已经像锅底一样黑了，没想到一个抢铜案竟然牵扯出一个盘踞在附近州府多年的人贩子团伙。继续催眠下一个，本官倒要看看他们是不是说的都是一样。很快一个男人被带了上来，蓝洛洛如法炮制男子，也将自己卖得一干二净。男子与婆子说的几乎一样，不过他还多了一条玷污女子的罪名。有几个性格刚烈的女子甚至因为被他玷污后自寻短见。剩下的3个人就是不用再审，在场的人都知道了。张永胜啪地拍了一下金堂木，被催眠的2个人一个机灵清醒了过来，将犯人都带上来。另外几个人嘴里还喊着冤枉，张永胜一气之下命人当场各打了几人20大板。惨叫声顿时从衙门里传到了外面的大街上，就这样都难平人们心中的怒火。打死他们，打死他们！百姓的呼喊声都盖过了几个人的惨叫声。板子打完，张大人直接将2个人的口供摆到了几人面前，看看吧，想想自己还有什么犯罪事实没有交代。看着纸上的字，几个人面如死灰，那婆子更是吓得晕了过去。张大人当堂宣布几人罪恶滔天，证据确凿，被判腰斩之刑，秋后执行。随着一声退堂，几人被带走关入大牢。事情了结，蓝洛洛便打算离开了，哪知又被张永胜喊住了。张永胜想询问他关于催眠术的事情，这么厉害的方法，若是他们能学会了以后，审问犯人便简单很多，却被蓝洛洛以乃师门机密不能外传为由拒绝了。正当张永胜失望之时，却看见蓝洛洛和安州首富上官家的人站在一起。作为安州府最大的纳税大户，与自己政绩直接挂钩的人，即便是身为知府的他，也要客气几分。上官老夫人，张永胜主动过来打招呼。老夫人和3个儿媳连忙给张永胜行礼，民妇见过大人。老夫人，这位娘子是。张永胜的眼光看向蓝洛洛，这几个人看着这么熟人，难不成是上官家的什么亲戚？老夫人心思微转，洛洛流放的身份不能透露出去，万一给他招来麻烦就不好了。这是家里的表小姐，姓洛。老夫人好福气啊，这洛娘子今日可是立了一大功。张永胜还没死心，想着和上官老夫人套套关系，万一那洛娘子最后答应教他们呢？就在张大人琢磨着接下来要说什么的时候，府里的丫鬟慌慌张张的跑了过来。大人不好了，小少爷小少爷溺水了，马上就要不行了，老爷您赶紧回去看看，见少爷最后一面吧。张永胜脑子嗡的一下，大脑一片空白，拔腿就往后院跑去。小丫鬟弯着腰喘了几口气，也要往回跑，被蓝洛洛拉住了胳膊。我会些医术，你们少爷在哪块带我去？小丫鬟早就快要吓傻了，少爷要是没了，他们这次伺候的下人有脱不了的干系，此时也顾不得其他，带着蓝洛洛就往回跑。剩下上官老夫人一行人站在马车旁边，洛洛真的能将人救回来吗？要不咱们也去看看。正式的话得到了大家的一致同意，一行人也跟着往府衙的后院而去。老远就能听到张永胜的夫人徐氏的哭声，
后院的小池塘边，张永胜的小儿子全身湿漉漉的被他娘抱在怀里。一旁的辅医和从外面请来的大夫均是摇了摇头，一脸痛惜的看着地上的孩子，呼吸都没有了，他们是真的没有办法了。一见张永胜，徐氏哭得更加凄惨，大声了：“老爷，老爷，咱们的威儿没有了呀！”看着夫人怀里没有生气、面色灰白的孩子，张永胜一个踉跄跪在了地上，心痛的他都发不出声音来了。孩子或许还有，就快将孩子放在地上。蓝洛洛一边喊一边蹲下身子，想要从徐氏手里抱过孩子，却发现徐氏紧紧地搂着孩子不松手，并且眼神有些呆滞。徐氏现在已经处在了儿子已经死了的打击中，整个人如同丢了魂一样，除了哭，其他的什么都不会了。蓝洛洛只能用力掰开徐氏的手，将孩子从徐氏手里抱出来，放在地上，将耳朵贴着张威的心口处。微弱的心脏跳动声音传入耳朵里，这孩子还有救。第96章，少爷真的被救活了。你在做什么？你还我孩子！徐氏发觉手里没了孩子，一瞬间清醒过来，见蓝洛洛正趴在孩子身上，大喊出声。蓝洛洛直起身子，将孩子的头歪向一边，这孩子还没死，还能抢救。说完也不管别人是什么反应，双手快速地解开孩子的上衣，心脏处按压起来。辅医和大夫皱着眉看蓝洛洛不断地按压孩子的胸口，人都没气了，这样能有用吗？这是什么救人方法？在人身上胡乱按压就能行吗？三人的话令徐氏没了主心骨，一时间不知道该听谁的，可是他又不忍心看着儿子死了，还要被人这样虐待，伸手就要去抓蓝洛洛的胳膊，却被张大人开口阻止了。或许这位洛娘子真的能将威儿救回来。见自己相公都这样说，徐氏想了想，收回了自己的手。这可是他们最小的儿子，当年冒着高龄产妇的危险生下的儿子，孩子还那么小，刚刚5岁，美好的人生还没开始呢。徐氏死死地咬着自己的嘴唇，一颗心随着蓝洛洛的动作一上一下的。蓝洛洛没管徐氏，继续给孩子做心肺复苏，心想幸亏你听劝收回了手，不然肯定会被自己甩出去。知府大人都说能救，辅医和大夫便在一旁冷眼旁观，他们不信已经判定死亡的孩子能起死回生。按压了足有30下，蓝洛洛停了下来，大吸一口气，捏住张威的鼻子，嘴对嘴，将一口气尽数吹到了孩子的嘴里。这是在做什么？有伤风化，有伤风化，哪怕是个小孩子，你这妇人也不能这样做。外面请来的大夫直接一甩袖子，表示自己的不满。蓝洛洛没理会他，又是一口气渡到张威的嘴里。辅医也是一言难尽的看着蓝洛洛，然后又看看张大人。大人啊，您就不管吗？您倒是说句话啊！徐氏倒是想说话，依旧被张大人拦住了。他现在就是莫名相信蓝洛洛能将他儿子救回来，他不允许任何人妨碍蓝洛洛救人。张大人看了一眼请来的大夫，来人将这老大夫送回去。2个下人过来，冲着老大夫抬手：“老大夫请吧。”哼，老夫没本事走就是，只不过迈出去的步子却慢悠悠的，他还是想看看这妇人能不能将人救回来。随后赶来的上官家几个人和吴佩瑜母女正好看到蓝洛洛给张威做人工呼吸，老夫人识趣的没有出声，用眼神询问吴佩瑜：“这是在救人？”吴佩瑜摇摇头，他也不知道啊，这是他也第一次见。沈婉静心里却想的是，他嫂子亲了别人，他哥知道了会作何感想？人工呼吸做完，蓝洛洛继续按压。人工呼吸随着时间一点点流逝，蓝洛洛头上的汗珠不断的滴落在地上。周而复始了3次，就听张威咳嗽了一声，嘴里吐出来很多脏水，然后哇的一声哭了出来。儿子，儿子，呜呜！时刻盯着儿子的徐氏喜极而泣，上前就想将张威抱起来。蓝洛洛这才抹了一把头上的汗水：“夫人稍等，容我再给小公子检查一下。”上官老夫人那一行人看到孩子真的被蓝洛洛救活了，激动的眼睛都红了。没想到他家洛洛年纪轻轻，医术这样高超，连溺水而亡的孩子都能救活。就他们所知，基本上溺水的孩子被发现后能生还的十分少。他家洛洛不仅是救了一个孩子，更是救了一个家庭。他家洛洛半日时间便救了2个孩子2个家庭，还帮着破获了一个拍花子团伙，这得要积攒多大功德。辅医不可置信地看着眼前的一幕，惊呼一声：“活了，活了！少爷真的被救活了！”一声活了的惊呼让慢腾腾刚挪到大门口的大夫立马停了脚步。大夫怕自己出现幻听，又问了旁边的下人一遍：“刚刚他在喊什么？”“好像是小少爷活了。”“娘啊，小少爷被救回来了！”负责送大夫出门的下人大喊一声就往回冲。“少爷没死，真是太好了，他要亲自去看一看。”老大夫也跟着往回跑。刚刚出门的乌龟速度瞬间变成兔子的100米冲刺。小公子溺水时间较长，肺部进了水，其他并无大碍，今后注意好好调养身体便好。检查了一下张威身上有没有其他伤，把脉确定无碍后，蓝洛洛这才站了起来。徐氏听到儿子没有大碍之后，这才将孩子抱起来：“儿啊，你吓死娘了！刚刚娘都以为你死了，还好这位夫人救了你。”徐氏现在无比庆幸刚刚老爷拦住了自己，不然他肯定会将蓝洛洛推开，
若是人家为此生气撒手不管了，他就是亲手断送了儿子活下来的机会。一想到这样的后果，徐氏就是一阵后怕。这位夫人，谢谢你救了我儿子。之前是我误会了夫人，还请夫人见谅。徐氏十分自觉地给蓝洛洛致谢道歉。老大夫刚刚走过来，便听到徐氏的话。他刚刚说的好像更加难听，他要不要也给这个女子道个歉？他还想问问这个救人的法子，这女子会不会因为他刚刚的无礼而不愿意搭理他？老大夫抬头看了看天，夜幕降临，鸟儿都归巢了，天黑了，没人会在意他脸皮厚的。这位小娘子，老夫也为之前的话向你道歉，你能告诉老夫刚刚那般做事为何吗？老大夫话落就接收到了几道目光，府医更是说道：江大夫，你怎么还没走？呵呵，这不是在门口听到小公子活了便回来了吗？再说你就不好奇刚刚那救人的手法？江大夫尴尬地笑了几声，耳朵根子一阵发热。幸亏天黑啊，不然人家都会看到他一张老脸通红了。府医心说他怎么不好奇，心里都痒痒死了。这连他们都没见过的救人方法，肯定是人家的独门秘方。哪个大夫会将自己的独家秘方告诉别人？就连他当初学医之时都没有学到师傅的精髓。就在他以为蓝洛洛不会说的时候，没想到听到了一个天籁般的声音，这是心肺复苏术和人工呼吸，是针对心搏骤停病人的一种行之有效的抢救技术。通过心肺复苏术，使病人立即恢复自主呼吸和心跳。蓝洛洛给在场的人详细讲解了一下什么是心肺复苏以及如何操作，特别强调是在病人出现心跳呼吸停止，要马上做心肺复苏，时间不能超过1/3刻钟。在场的人又被蓝洛洛的举动惊呆了，一个个全都看着他不说话。第97章要恪守难得。蓝洛洛看着发呆的众人，都看着我做什么？是没听明白吗？这位夫人，你就这么将这个心肺复苏告诉我们？这不应该是你的独门秘术吗？老大夫问出了大家都想知道的问题。蓝洛洛笑了笑，这不是什么独门秘术，这只是快速抢救人的方法，只有更多的人会了，才能及时挽救更多的性命。遇到这种没有呼吸却还要微弱心跳的病人，都可以用这个法子快速急救，一条生命很可能就会被抢救回来。老大夫听后顿觉自己之前太狭隘了，活了大把的年纪，一只脚都快迈到鬼门关了，竟然连一个年纪上不足双10的女子都不如。老夫受教了，夫人这般胸襟，着实令老夫羞愧。夫人当为天下医者学习的楷模。张大人现在对蓝洛洛的感激都要凝成实质了，帮他抓到一个人贩子团伙，现在又救了他儿子。此时他看蓝洛洛就像神仙转世。上官老夫人，洛娘子，不如在府中用了晚膳再走。张大人诚邀蓝洛洛几个人留下来，被拒绝了。大人，令公子刚刚抢救回来，身体还虚弱，身边需要人悉心照顾，我们便不打扰了。蓝洛洛一行人回到上官家，天色已经黑透了，一大家子人正等着他们回来用晚饭。若不是有下人提前回来说了一声，家里人都要出门去找了。上官老夫人自从出了张大人府上，脸上一直维持着笑容，为他家洛洛骄傲自豪的。饭桌上绘声绘色给大家讲蓝洛洛今天的壮举，在场的上官家众人都与荣有焉。几个舅母不断的往蓝洛洛碗里夹菜，碗里的菜都冒尖了。沈彻在饭桌下拉住蓝洛洛的手，媳妇儿以后出门还是要带着飞星去，在遇到危险的时候让飞星去解决。天知道当他听说蓝洛洛他们当街抓拍花子有多担心，非常后悔听了蓝洛洛的话让飞星留了下来，再一次后悔自己的功夫不及人，要学功夫的心再一次到达顶峰。沈彻现在的功夫一般，还只停留在10岁之前练武的水平，因为腿瘸和平日里装傻，他已经错过了最佳练武时期。现在他腿好了，也不知道以后再练武能不能行。蓝洛洛扫了一下被沈彻拉住的手，他的左手正握在沈彻的右手里。你不用吃饭的吗？还是说你左撇子？沈彻脸上的担忧的表情有一瞬间僵化，默默抽回自己的手。媳妇儿不解风情，算了，还是先吃饭吧。等回了房间，他要好好的惩罚媳妇儿。蓝洛洛一顿饭的时间都是在大家的各种夸赞中度过的，得亏他脸皮厚，不然换做别人早就娇羞脸红，没准能躲回房中了。这一天对上官家的几个妇人来说过的是精彩又刺激，饭后大家都未再多留，便回房休息。蓝洛洛一进房间便被沈彻抵在墙上堵住了嘴，略带惩罚性的吻让蓝洛洛心生不爽，于是抓着沈彻的后背一个旋转，两个调换了位置，还顺手将房门插上了。蓝洛洛双手抵在墙上，将沈彻圈在中间，姐比较争强好胜，不管何事都要做占据主导的那个，所以你……蓝洛洛抓着沈彻的衣领，让他低下头后便亲了上去。身高是他的硬伤，沈彻比他要高一个头了，不踮脚他便够不到他的唇。为了自己的气势，他只能让沈彻弯下身子。不过很快他的主动又变成了被动，才亲了一会儿，便发觉自己软了身子，软绵绵没了力气的霸气姐此时像八爪鱼一样抱着沈彻。沈彻喘着粗气，在蓝洛洛耳边呢喃：“媳妇儿，你先忍忍，现在还不是时候，等有了咱们自己的家安定了，相公让你随便霍霍。”
蓝洛洛一口咬在沈彻的肩上，狗男人竟然嘲笑他。媳妇儿，你要谋杀亲夫吗？沈彻吃痛却没有松手，而是直接将人抱到了床上。媳妇儿，咱们好好聊聊天可好？蓝洛洛摸着微肿的红唇，冲着沈彻眨了下眼。好啊，你想聊什么？这货不是怀疑他的身份了吧？这是想要开口问他了吗？他要不要告诉他实情？蓝洛洛心中暗自嘀咕。沈彻爬上床，躺在蓝洛洛身边，重重地叹了一口气，侧过身子看着蓝洛洛精致的侧颜。媳妇儿，你这么厉害，会不会嫌弃自己有个没本事的相公？蓝洛洛扭过头，脸上挂着一抹戏谑的笑容。若是嫌弃，你当如何？那沈彻就做一个只让你嫌弃的男人，能让媳妇儿保护不丢人。况且你也不是这样的人，若是嫌弃，凭你的本事，当初大可以直接离开，但你并未这样做，且处处保护我们。媳妇儿，我沈彻发誓，此生绝不负你，以性命画押许你一生一世。蓝洛洛呵呵一笑，翻身坐起，两手揉捏着沈彻的脸。我蓝洛洛的男人，若是不听话，被人染指了。蓝洛洛瞟了一眼沈彻的双腿之间，呵呵，姐就给你吓废了你，让你直接不行。姐再找10个8个美男猛男，让你天天看着姐左拥右抱。沈彻忍不住缩色了一下，就凭他媳妇儿对付黑衣人的狠辣劲，这事他绝对做得出来。为了不让自己头上冒绿光，就是打死他也要恪守难得，坚决不能做出对不起媳妇儿的事情。不对，他一个有感情洁癖、对媳妇儿忠贞的人，怎么可能会让其他女子近身？他的身，他的心都是属于他媳妇儿一个人的。一想到媳妇儿身边环绕着不同男子，沈彻便觉得自己的胸腔窒息，直接伸手将蓝洛洛搂在怀里。媳妇儿，你不会有这个机会的。看着蓝洛洛那娇艳欲滴的红唇，又凑了上去。媳妇儿再亲一下，一吻定终身。直到身体起了变化，沈彻才不舍得收回自己作乱的嘴，乖乖地躺在一旁，不敢再动。蓝洛洛撑着下巴，饶有兴趣地用手指覆上沈彻的眉毛，从眉头滑到眉尾。你应该庆幸你有一副好皮囊，你这长相和身材正好长在姐的审美上，所以一定要保护好自己这张脸。沈彻压下心里的燥热，决定换个话题。对于他这个会医术又功夫高强的娘子，他的好奇心都要爆棚了。趁着现在气氛好，他是不是能问一问？第98章，他媳妇儿已经强大到不是人了。沈彻深吸一口气，斟酌着开口：洛洛，你真的是从小在庄子里长大的吗？你的医术和功夫如何学的？蓝洛洛挑眉，一双杏眼迸发出深邃又锐利的光芒，那光仿佛能洞察人心一样，直击沈彻的心房。嚯，终于是忍不住了，是我唐突了。媳妇儿，你若不愿说，便当我没问。沈彻被蓝洛洛盯得心里有些发毛，喉结都忍不住上下滚动。蓝洛洛的手指划过沈彻的眼睛、鼻尖、嘴巴，顺着下巴滑到沈彻的心脏处，想知道。一个拉着长音的恩像羽毛一样轻轻拂过沈彻的心头，让他一下全身酥麻，脑袋不受控制的点了下头。姐可以告诉你，但若是你敢告诉第3个人，姐会让你怎么死的都不知道。下一秒，床上的2个人便消失了。沈彻不可置信地看着眼前的场景，远处有高耸看不到顶的山峦，一眼望不到头的良田，甚至还有一个很大的湖泊。这地方没有艳阳高照，也不像外面那么热，适宜的温度就像置身在春日的暖阳里。此时的沈彻真的像个傻子一样，眼珠子都不会转动了。他们刚刚不是在床上吗？怎么一转眼便换了个地方？机械地转过头，呆呆地看着蓝洛洛。媳妇儿，这是哪里？我们怎么换？这便是你想知道的，这里是我的福禄空间。姐可是9天玄女下凡历劫，现在知道姐为何单枪匹马能将那些黑衣人化为灰烬了吧？蓝洛洛恶作剧一般抓着沈彻的手，又闪现在了床上。怕了吗？沈彻这次眼睁睁地看着自己又回到了床上，张嘴想说话，却发现自己发不出声音来。这事情超出了他的认知，可怕、新奇又很刺激。蓝洛洛感觉到沈彻的手有些颤抖，脸上邪魅一笑：还没完呢，再给你看得更刺激的。话落，就见床上凭空开始往下落金子银子。沈彻看着那些金银不断地砸在自己身上，怎么样？是不是体会到了被银子砸了的感觉？砰的一下，一个金子落在了沈彻的脑门上，不是很大的痛感，登时让沈彻回了神。他紧紧抓着蓝洛洛的手，嘴唇颤抖了半天才发出声音：媳妇儿，这是千万不能再告诉任何人，除了你我之外，不能再让其他人知道了，就连娘都不行。蓝洛洛很满意沈彻的态度，瞬间又带着他回了空间。这些金银都是抄家前放到空间里的，空间不仅有你看到的那些，更能无限制的储存物资。是不是奇怪自己的腿好的比较快，每次给你的水都十分甘甜，喝完身上充满活力？那是因为那是空间种植的极品药材，水更是能滋生万物的仙泉水。沈彻紧张地舔了一下自己的嘴唇，今日受的刺激太大了，他要慢慢消化一会儿。他现在满心想的就是他媳妇儿已经强大到不是人了，会不会哪天突然离开他回了天上？
要是没了媳妇儿，他以后该怎么活？好不容易娶了个媳妇儿，又爱上了他，哪知媳妇儿还不是个人。沈彻张开双臂，紧紧地将蓝洛洛抱住，力气大的恨不得将人揉进他的骨血里。洛洛，不要离开我好不好？好怕你会突然离开。嗡嗡的语气带着些许鼻音，又含了些委屈，就像一个迷了路许久找不到家的孩子一样可怜无助。你想要勒死我吗？蓝洛洛用力推了沈彻一下，走，姐带你去那边再见识一下。沈彻呼吸再呼吸，他现在已经是见过世面的人了，应该再没什么比凭空掉银子再刺激的了。蓝洛洛直接将人带到了仓库面前，手一挥，仓库的门打开。沈彻又一次觉得自己像个傻子了，入眼是数不尽的粮食和金银珠宝，甚至他还看到了皇帝的龙椅。媳妇儿，这些是粮食和药材，都是空间产的，空间种植1日便可成熟。至于那些东西，就是你想的那样，有王府的，更有皇宫里的。蓝洛洛将自己2次搬空皇宫和整治2皇子的事情告诉了沈彻，还有为什么他能带回3匹野马。沈彻已经彻底麻木了，原来他无意间娶了一个隐藏的大佬，他这是几辈子积的德才能娶到一个仙女。媳妇儿能给他提供这么大的帮助，他还有什么理由不努力？势必要名正言顺地将狗皇帝从皇位上踹下来，将来他一定要以江山作陪娶他的仙女一个一生一世。媳妇儿回去睡觉，他需要好好消化今晚得知的这个大秘密。只有躺在床上，他才能有脚踏实地的感觉，才会觉得他的洛洛完完全全属于他。受刺激太大，哪怕是躺在床上，沈彻也一时无法平复心里的震撼，直到后半夜才抵不住困意睡着。翌日，就在上官一家人陪着蓝洛洛他们喝茶聊天之时，家中的管家匆忙跑了进来。老爷，老夫人，知府大人来了，马车已经到了门口了。上官老爷子和老夫人忙不迭地站了起来。知府大人怎么会？老夫人连忙看向蓝洛洛，想必是来和洛洛道谢的。老爷，我们快去门口迎接吧。老大媳妇，你赶快去厨房看一下，让他们准备些精致的茶点菜肴。媳妇知道的，这就去安排。正是小跑着奔向厨房，身后跟着的丫鬟一脸急色，忙用手扶着。夫人还从没跑过这么快呢，真怕夫人摔了。老二老三，你们2个还磨蹭什么？还不赶紧去门口迎接知府大人？老爷子用手指着2个儿子，这都火烧眉毛了，2个人还有心思整理衣服，他都想一脚将2人踹到大门口了。官员能来商户的家里，虽说是突然造访，且是奔着蓝洛洛来的，上官一家又是重视又是担忧，生怕蓝洛洛他们流放的身份暴露。彻儿，你要不要回避一下？万一张大人认出会不会？老2口都看向沈彻。沈彻对上2位老人的眼睛，目光中透露着坚定。外祖父外祖母不用担心，不过是一个被流放的身份，没什么见不得人的。若说以前他可能还会担忧带来不必要的麻烦，现在他背靠媳妇儿这个连皇宫都能搬空，一生气都能雷劈皇帝的大粗腿，他怕什么？他现在腰杆子硬着呢。再说他以前鲜少在人前出现，一个地方官员还真可能不认识他。好，有骨气。老2口互相搀扶着疾步往前院而去，老夫人还不忘整理一下自己的发髻服饰。第99章，他一个地方官员做好自己的分内之事便好。上官家门口，百姓们看到知府大人的马车停在这里，都好奇地聚在一起。从来都是商户上赶着去拜访当官的，官员去商户家里这么多年，他们还都是头一次见到。不少人都联想到了昨天那个拐卖儿童的大案子，破获这个人贩子团伙的，听说是上官家的表小姐。大家都一致认为上官家经过这次要成为知府大人跟前的红人了。尤其是其他商户，真是要羡慕死了。这样的好事怎么就落到了上官家？不知大人前来有失远迎，还望大人莫要见怪。上官老爷子带着儿子孙子给知府大人行礼。张大人连忙去扶上官老爷子，是本官冒昧前来，因为本官就今日上午得空，便不请自来了。大人说的哪里的话，大人能来是我上官家祖上积德，令我上官家蓬荜生辉，我们欢迎还来不及呢。徐氏一看见蓝洛洛，就快走了几步，上前拉着蓝洛洛的手，脸上堆着的笑都要看不到眼睛了。恩人，谢谢你救了我家威儿的命，昨日因为担忧害怕，都没顾上给恩人你道谢，还请恩人不要计较昨日的怠慢之处。蓝洛洛脸上挂着得体的笑，不动声色地抽回自己的手，做了个请的动作。夫人您里面请，您还是直接称呼我洛洛吧，叫恩人显得太生分了。张夫人快屋里请，有什么话咱们坐下聊。张夫人给丫鬟使了个眼色，丫鬟将准备的礼物拿了出来。老夫人，本夫人初次登门拜访，这些薄礼还请收下。夫人真是客气，那老身就恭敬不如从命了。上官老夫人亲自接过礼物后，又交给了身边的下人。知府一家和上官家人的熟络客气程度，简直是闪瞎了外面一众百姓的眼。这什么情况？不就是帮忙破获了一个人贩子团伙，就值得知府大人直接上门这么感谢吗？就在众人疑惑不解的时候，昨日一开始救治张威的老大夫给众人解惑了。昨日知府家的小公子落水，人都已经没气了，硬是被上官家的表小姐
用什么心肺复苏术给救回来了。老大夫原本是也想来拜访蓝洛洛，再问一些细节问题，哪知遇到了知府一家，他便识趣的没往前凑了。江大夫，你说的可是真的？人都没气了，都能救回来？这上官家的表小姐什么来路？医术竟然比江大夫你还高超？百姓们围着江大夫开始七嘴八舌的询问，实在是这个消息太过震惊了。被大夫宣布死亡的人都能被救回来，这不是神医是什么？怪不得知府一家要亲自来上门呢，这是天大的救命之恩啊！江大夫便蓝洛洛当时是如何救人的过场，详细的给大家讲解了一番。张大人一家三口被上官家隆重的迎进了家里，正堂的八仙桌上已经上好了瓜果糕点茶水。张夫人拿出自己精心准备的礼物，洛洛，这是本夫人特意给你挑的谢礼。本夫人见你样貌上乘，觉得这套红宝石头面非常适合你。张夫人，这礼物太贵重了，洛洛不能收。作为医者救人乃是本分，怎么能收您这么贵重的头面呢？蓝洛洛连忙拒绝。张夫人现在是越看蓝洛洛越喜欢，人长得好看，性格好，医术高，想着蓝洛洛应该比自己的大儿子小不了多少，心里便萌生了一个想法。张大人见到沈彻之时，就觉这人眉眼间透露着一股熟悉的感觉，便在心里努力想在哪里见过这么一个人。就在他思索时，张夫人又开口了：洛洛，本夫人看你年纪不大，不如本夫人认你做干女儿如何？目光落到沈彻身上，眼里流出惊叹之色。好一个俊美无双的公子，跟蓝洛洛站一起，真是养眼又登对。张夫人，您在洛洛眼里就是一个年轻漂亮的姐姐，况且您还不知道我们的真实身份，我们可是……洛洛，上官老夫人出声阻止了他往下说。老夫人认为流放的这个身份还是先瞒着一些比较好。蓝洛洛冲着老夫人摇了摇头，这次却看向了张大人。张大人，是否觉得我家相公看着眼熟？实不相瞒，他便是被皇帝贬为庶人，被流放的康王沈彻。当初他既然敢救人，就不怕被人知道他们的真实身份。皇帝都被他用雷劈了，暴露身份又算个屁大的事。做了好事当然要留名，不然百姓们哪里知道要感激谁？本来他做这些事情就是带着目的的。张大人闻言被自己的口水呛了一下，捂着嘴咳嗽了起来。怪不得他觉得在哪里见过，居然是前太子的独子康王。为官多年，他自然是见过前太子的，只是没想到今日他以这种方式见到了被流放的沈彻。张大人不必太过震惊，如今我们不过是庶人而已。张大人心中早就掀起了惊涛骇浪，又傻又瘸的康王现在好好的站在他面前，眼中闪现的睿智光芒直接挑明他是个正常人，甚至还是一个智勇双全又能隐忍的正常人。哪个庶人能挑了山匪的老巢，能挖出一个经营了多年的人贩子团伙？沈公子和沈夫人可是永州、安州两州百姓的恩人，若不是你们那伏牛山的山匪和拍花子团伙，不知道还要害多少百姓。本官代两州百姓谢过沈公子夫妇二人。张大人站起来，对沈彻和蓝洛洛做了个90度的揖。蓝洛洛现在对他有天大的恩情，至于他们的身份，他便装作不知道好了。人都能在上官家小住几天，想必那些押送的官差也是同意的。他一个地方官员，做好自己的分内之事便好。对了，永州知府可是已经告诉他了，200个山匪还欠蓝洛洛2万两银子呢。山匪在两州交界处，这欠银子的债，那个曹连康硬是甩给了他一部分。现在人家还是他的债主，他还是想想怎么早日还债比较好。徐氏脸上只出现了一瞬间的惊讶之色，接着便又笑着说道：本夫人不知道什么流放的谁，其他的什么也没有听到，只知道你是我儿子的救命恩人。洛洛若是不嫌弃，咱们就以姐妹相称，本夫人就托大姨姐姐自居了。蓝洛洛喊了一声徐姐姐，张夫人脸上的笑容更大了。做了不过2刻钟，张大人一家便匆匆告辞。又平淡的过了2天，蓝洛洛他们也要离开了。第100章，难不成他娘不是外祖母亲生的？离开上官家之前，上官老爷子和老夫人将蓝洛洛单独叫到房里，老夫人亲手交给蓝洛洛一个看着有些年头的包裹。洛洛，现在你们要走了，外祖母有件关于你娘的事未告诉你。老夫人将包裹打开，里面的东西暴露在蓝洛洛眼前。一件小婴儿的衣服，质量上乘的红色丝绸做成的衣服，就这做衣服的布料就不是一般家庭能有的。老夫人陷入自己的回忆中，一点点地摸着衣服。洛洛，这是当年你娘穿的衣服，你娘她……老夫人眨了一下眼，2滴泪落到衣服上。上官老爷子拿着帕子将老妻脸上的泪擦去。这都过去多少年了，每每看到这衣服，你外祖母都会触景伤情。蓝洛洛被二老整的这一出搞得一头雾水，看着老夫人那严肃又感伤的面容，这情景怎么像是要揭露身世一般？难不成他娘不是外祖母亲生的？他娘要不是亲生的，那他更跟上官家没有血缘关系了。可是上官一家对他娘都宠到骨子里了，对他更是宠爱有加。这要说不是亲生的，没有血缘关系，谁能信？洛洛，你娘她其实不是我们亲生的，是当年我们从山里捡的。当时你娘也就2个月大。
蓝洛洛静静地听二老说完，了解了他娘为何不是亲生，却非常受宠。上官老夫人确实是生过一个女儿，哪知未满月便夭折了。没了女儿的上官老夫人整日以泪洗面，神情恍惚。为了让爱妻走出丧女之痛，上官老爷子便带着妻子去山上的庙里给女儿祈福点长明灯。就在寺庙的后山，他们捡到一个女婴。上官老夫人深知失去女儿的痛苦，二人便想着帮着找孩子的家人。可是当时在山上住了将近半个月，都没人来寻。上官老夫人便决定将孩子带回家，当作亲生女儿一样养。自己的女儿夭折，又在佛祖之地捡到一个女婴，夫妇二人便认为这是上天送给他们的另一个女儿。洛洛，原本我们也想着帮你娘找亲生父母，可当时你娘身上除了这身衣服和包裹，再无其他。这么多年也从未听过有人在寺庙附近打听，所以你娘的身世我们便没告诉她。哪知你娘也是个命薄的，到死都不知道自己的身世。现在我们都上了岁数，也没几年好活了。既然上天垂怜，又让我们遇到你，关于你娘的身世，便不想再瞒你了。蓝洛洛心想，他也是一个外来户，原主都没见过他娘，他就更对那个娘没有什么感情了。但是占了这具身体，他就要做这具身体该做的事，这更是他逃不开的宿命。外祖父、外祖母，谢谢你们爱屋及乌，还对洛洛这么好。我娘的东西，洛洛便带走了。等以后有机会，洛洛会替娘寻找亲人的。老夫人将那婴儿的襁褓整理好，亲手交到蓝洛洛的手里。外祖母将事情告诉你，心里也踏实了。一切随缘，毕竟你娘也已经不在了。若是以后能遇到你娘的亲人，将实情告诉他们就好。老夫人抱了抱蓝洛洛，好了，走吧，大家都等着你呢。外祖母担忧你们路上吃苦，让人给你们准备了不少物资，吃穿用都有。你不能推辞，一定要都带着，不然外祖母会伤心的。等三人从房间里出来，沈彻他们已经准备好，就等着蓝洛洛出发了。上官老夫人还想着给蓝洛洛安排几个下人跟在身边伺候，被蓝洛洛拒绝了。悲欢离合总无情。蓝洛洛一行人在上官家众人不舍的目光中，带着6马车的物资离开了。上官毅看着远去的马车，不断的在后面大喊着：洛洛，要是东西都用完了，就写信给大舅，大舅还给你准备。马车上，沈彻靠在蓝洛洛身边，媳妇儿，外祖母他们单独给你说了什么？吴佩瑜和沈婉静也很是好奇，不过他们都很识趣的没有问。我要说我同上官家没有任何血缘关系，你们信吗？蓝洛洛看向沈彻几个人，嫂子，这怎么可能？他们对你的好可不是作假，娘对我都没有上官家的人对你好。没关系，能随随便便拿个几万两银票给你吗？还给你准备了这么多物资。沈婉静第一个表示不相信。吴佩瑜拍了一下沈婉静，扬怒道：你娘，我对你不好吗？嘿嘿，好，娘对婉静最好了，不过婉静最喜欢的还是嫂子。沈婉静害怕打，立马往蓝洛洛身边靠了靠。洛洛，难不成不会吧？吴佩瑜知道自己这个儿媳妇是个不会说谎也不会随意开玩笑的人。蓝洛洛拿起一块糕点咬了一口，娘，就是你想的那样。我娘到死都不知道她是上官家的养女，洛洛也是刚刚才知道。啊，不是吧？这怎么可能？沈婉静被这个消息震惊的嘴巴长得老大，都能塞进一个鸡蛋了。她真是想不到，没关系都能对待嫂子这样好，这要是有血缘关系，那不得将嫂子给宠上天。媳妇儿，你想帮岳母找家人吗？沈彻想将蓝洛洛搂在怀里安慰一番，可是碍于母亲和妹妹都在，只好将蓝洛洛的手包裹在自己手心里。随缘吧。蓝洛洛对这件事并不抱什么希望，搞不好当年他娘就是被人故意遗弃的，没准人家早就当他娘在被扔的当天就被野兽吃掉了。马车外面，洛腮男骑在马车，扭头看着后面跟着的一长串马车，心里暗叹一声，果然是有钱的人家，这些物资都比他们这些官差准备的都齐全。看看人家明明是流放，却过成了像郊游一样轻松惬意。忽然他有些坏心思的想，若是蓝家那些人看到蓝洛洛这么多物资，该是个什么样表情？是不是又羡慕又后悔？马车在官道上疾驰了2日，在第3天午时前便追上了流放的队伍。听着后面传来的马蹄声，走在队伍最后面的蓝家人都不约而同的扭头去看。看到那一溜的马车，他们还以为是哪个商队，但是在看到从马车后面骑马跑到前面来的洛腮男，他们就知道是蓝洛洛他们回来了。官爷，这些马车蓝泽浩上赶着问了一句。洛腮男坐在马背上俯视着蓝泽浩，嘴角露出一抹坏笑。这些马车都是上官家给沈夫人准备的路上用的东西，怎么样？后悔吗？羡慕吗？第101章，沈夫人他们回来了。跟在队伍后面的官兵看到蓝洛洛，在马上大喊了一声：头儿，沈夫人他们回来了。听到喊声的光头里回头看了一眼，这一眼也差点惊得他从马上摔下来。去时只有2辆载人的马车，回来却又多了6辆马车。那些马车就算不用想，他也知道里面装的是什么。停，原地休息。
正好也到了中午休息的时候，光头里直接让队伍停了下来。官差们直接对着蓝洛洛的马车行注目礼，没有人比他们更加急切地盼着蓝洛洛赶紧回来。这几日队伍里已经折了7、8个人了，这些人还都是蓝家的人，死的大部分都是身上有伤的人，其中就有王老婆子的4儿子。这些官差都不会医术，看到人倒下没了气息，便直接让他们在路边或者山里直接挖坑埋了。官差们又要催着人赶路，又担忧死亡的人数还会增多，天知道他们都着急上火，满嘴要长燎炮了。现在蓝洛洛回来了，再有人身体不适，应该会得到及时的救治了。蓝洛洛坐在马车上，目不斜视地越过蓝家那些人往队伍前面去，眼见着马车一辆接一辆从跟前过去，蓝家人的眼珠子都要瞪出来了。这得有多少吃的啊？是不是马车里面都是肉？已经流放了大半个月了，他们都要忘了肉的味道了。蓝子浩再一次被蓝家人看着，好几马车的物资啊！若是他当初能对蓝洛洛好一些，这么些东西他们是不是能分上一点？路过吴家时，蓝洛洛隔着马车对吴文和说道：“表哥，等下就给表嫂检查一下身体。”洛洛不急，表嫂这几天并没感到什么不适。听到蓝洛洛说话，马车里的孟童连忙趴在窗边回话。蓝洛洛的马车直接停在光头里面前：“大光头，咱们可是一个不少的，都回来了。吴家那些人这几天没有被你为难吧？”“没有，没有，一点都没有。”光头李淼便耸人对着蓝洛洛点头哈腰：“没想到沈夫人您回来的这么快，怎么没有多住几天？”蓝洛洛跳下马车，活动了一下手脚：“多住几天岂不是你要急死？”光头里确实很着急，生怕蓝洛洛他们一去不复返了。好在现在人都回来了。光头里呵呵的尬笑一声，扭头去看络腮男。这一看心里更酸了，几日不见，这家伙竟然都胖了一圈，肯定是在上官家日日好酒好菜的招待。光头里心中不爽，对络腮男阴阳怪气的说道：“老赵，你瞧瞧你都胖了，能不胖吗？这几日在上官家鸡鸭鱼肉日日不断，吃了睡，睡了吃的。”络腮男对上光头里那幽怨的眼神，故意说得很大声：“就让你羡慕嫉妒恨。”谁能想到不过是接了一趟押送犯人的差事，他还能有这机遇去安州首富家小住了几日。光头里恨得牙痒痒，却也不敢说什么。入了蓝洛洛眼的人，他惹不起更不敢招惹。蓝洛洛将吴佩瑜也扶下马车，几个人往吴家那边去。他要去给孟童去把脉，看看他的身体状况，顺便将外祖母给吴家人准备的东西交给他们。吴家人都紧张地看着蓝洛洛给孟童检查。这几日蓝洛洛不在队伍里，便没了会医术的人，他们生怕孟童的身体出什么意外。这下好了，蓝洛洛回来了，他们就又跟有了主心骨一样。表嫂，孩子很健康，不过你有些瘦弱且思虑过重，还是要尽可能的加强营养和保持心情愉悦。蓝洛洛收回手，将他得出的结论告诉吴家人，然后又对吴太傅和崔氏说道：“我外祖一家还给你们也准备了一些物资，都是用得着的东西。”崔氏想要拒绝，但是想到他们现在的处境以及蓝洛洛的为人，到底是拒绝的话没说出口。将东西收下后，真心实意地表达了一番对上官家的感激之情。锦上添花易，雪中送炭难。上官家能想着他们算不上亲戚的亲戚，这份情谊值得他们铭记一辈子。以后若有翻身的机会，上官家的这份恩情，他们要加倍的还回去。有了这么多物资，并且还有沈彻给打掩护，蓝洛洛空间里的东西便可以拿出来用了。中午1个时辰的休息时间，足够郑嬷嬷和冯嬷嬷做几个简单的菜，熬一锅绿豆汤了。饭后，蓝洛洛又给了每个人一个大甜桃作为餐后水果。吴家那边也送过去几个桃子，至于那些官差，蓝洛洛也大方地给了几个。毕竟这么听话的官差，偶尔也是要给一点甜头的。这品相又大又红又甜的桃子，就是在京城他们都没见过。咬一口爆汁又甜到心里的桃子，再一次让那些官差明白要乖乖听蓝洛洛的话。蓝泽浩看着自己吊着的胳膊，啃着硬邦邦的饼子，再看看蓝洛洛那好几马车的物资，再一次肠子都悔青了。若不是当初这些东西都会有他一份。休整过后，队伍再次出发，果然如官差担忧的那般，后面又传来砰的一声人倒地的声音。头儿，又有人倒下了。后面跟着的官差焦急的大喊，队伍一下又变得慌乱起来，大家都怕下次倒下的人是他们。光头里听到喊声，心里突地一声，真是怕什么来什么。不过这次他直接去找了蓝洛洛。沈夫人，能不能请你去看看是怎么回事？你也知道这押送是有人数限制的，若是折损的人员太多，我们这些人都会跟着受罚。光头里将自己的态度放到了最低，几乎都是低三下四的哀求了。蓝洛洛看了看天上的日头，天气这么热，顶着大太阳赶路中暑是必然的。除了蓝家的那些极品，剩下的大部分人还是可以的。更何况他们也都是被无辜牵连的人，眼睁睁看着那些没做过恶事的普通人去死，他也做不到。为了他的功德，他也要去看一看。看你态度这么诚恳的份上，跟你去看看。蓝洛洛看着地上躺着的女子，这人他不熟悉，
不过还是检查了一下，这人已经死了，不过死因却是长时间没有进食，活活饿死的。光头里一听就有点炸毛了，饿死的？这怎么可能？虽说硬饼子难吃，但也是1日3顿都给，即便是吃不饱也不会饿死。蓝洛洛擦了擦手，面无表情地说道：“你还是问问这是谁家的，他的家人都做了什么？还有天气炎热，建议每日给他们都熬上一锅解暑的药汤或者绿豆汤。”光头里还有什么不明白的？定是那女子的家人私下抢了他的食物，又威胁他不能出声。事已至此，他现在能做的也只能是威胁警告那些人一番，让那女子的家人挖坑将人埋了。第102章，7、8个人被风吹上了天。这是哪家的人将姓名年龄报到官差这里？谁家的人自己去挖坑将人埋了？若是再被老子发现有人抢夺他人的食物，老子直接打断他的手！光头里拿着刀，一个个对着蓝家人指过去。胡心莲吓得缩着身子，低着头。死的那女子是他家的一个妾室，没法办为了他们一家能活着，他只能去压榨那些妾室和庶子庶女。又不是他一个人这么做的，大房和三房还有旁支的那些人都是这么过来的，只不过是他们命不好死得早，又恰巧被蓝洛洛发现了死因。接下来的2天，光头里听从了蓝洛洛的建议，每到休息的时候便熬一大锅的防暑药水或者绿豆汤。这2天倒是再没什么事情发生。这日大家正在正常赶路，一阵风吹了过来，凉爽的风将人们身上的热气都吹散了许多。起风了，起风了，好凉快呀！刮风了，太好了！20多天的暴晒后，忽然而至的大风将被晒黏的人们都激活了，大家都兴奋地张开手臂，感受着难得的清凉。开心的喊叫声从队尾传到队前，趁着凉快，都抓紧时间赶路，将之前耽误的路程给老子补回来。光头里大声呵斥着众人，身为一个合格的官差，怎么能错过任何一个有利于赶路的机会？因为有风，身上凉快很多，人们赶路也快了些许。只是刚高兴没过多久，大家便发现风越刮越大，地上的沙土和枯枝都被吹得满天飞，人们也很快被风吹得睁不开眼，呼呼的风声如同鬼哭狼嚎一样飘荡在耳边。不少孩子都被这呼啸的大风吓哭了，妇人们紧紧搂着自己的孩子，在狂风中艰难前行。蓝洛洛皱着眉头看着外面呼呼吹着的大风，抬头看着略显昏暗的天空，这风来得突然且不正常，且还有加大的趋势。若是遇到飓风，嫂子，外面的风声听着好吓人啊，这么大风不会将人给吹跑吧？沈婉静紧紧靠着吴佩瑜，一只手死死地摁着车窗上的帘子，因为布帘子被风吹得一直飘，马车里也进了不少灰土，吴佩瑜都被呛得咳嗽了几声。外面负责驾马车的飞星都要使劲拽着缰绳，才不至于让马车跑偏。大光头，赶紧去找避风的地方，这风应该还会更大，到时候肯定都能将人吹到天上去。顶着风，蓝洛洛冲着光头里大喊着，一张口风夹杂着沙土就往嘴里灌，蓝洛洛不得不找了一块纱布蒙在头上，才避免了自己吃土。沈彻坐在马车正门口，两手紧紧地抓着马车的边缘，用自己的后背挡着被风吹起的门帘，用这样的方式来保护家人。光头里眯着眼，用手挡在脸前，说实话，这么大的风他也是头一次遇到，也害怕遇到蓝洛洛说的那种情况，所以在蓝洛洛说找地方避风的时候，他想都没想便答应了下来。就算不在乎那些流放犯人的性命，他也要为自己和那些官差的安危着想。都打起精神，抓紧身边的人，前面不远就有一处破庙，到了破庙就能避风了。光头里冲着后面的人扯着嗓子大喊，因为没有保护措施，大风将他的嘴脸吹得都要变形了，沙土更是糊了满嘴。光头里使劲吐了几口，才将嘴里的沙土吐出去。迎着风大约走了半个时辰，破庙渐渐出现在人们的眼前。看着近在眼前可以避风的地方，大家都拼了命地往前跑。就在这时，风突然又加大了，人们眼见着路边的树木被连根拔起，大家都惊叫着四处躲闪。就听一声声惊呼传来，风沙漫天当中有7、8个人被风吹上了天，像个断了线的风筝一样越飘越远。亲眼目睹人被风吹上天的众人，此时再也顾不上哭喊，全都紧紧拉着身边人的手。妇人们将年幼的孩子抱在怀里，以增加重量。大家都卯足了劲往破庙里面冲。好在破庙比较大，里面也没有别人，一行人连带着马车都进了破庙中躲风。担忧这仅有的避风港被风吹倒，蓝洛洛偷偷使用了个法术，将破庙加固了一下。一进破庙，官差们就开始让人们互相查看自家的人，看看被风吹走的都是哪些人。这些人被吹得那么高，肯定没有生还的可能了。死了的人，他们还要登记造册，做好记录，回京交差还要用到的。很快，8个失踪人员的名单便确定了下来。令蓝洛洛没想到的是，里面竟然有蓝老头、蓝月儿、蓝仙儿和王婆子。蓝洛洛真想啪啪的鼓掌，没想到连老天爷都来帮他，知道谁跟他有仇。恶人自有天收，这话说的一点都没错。风在大家进了破庙之后也渐渐变小，直到停止。紧接着天空一个炸雷响了起来，轰隆隆的雷声不断从空中传来，天空也瞬间变得阴暗，
豆大的雨点开始从天空往下砸了下来，空气中再一次弥漫着呛人的灰土气息。下雨了？下雨了吗？惊魂未定的人们现在看到下雨也没了想要出去淋雨的心情。刚刚的飓风将每个人都吓得不轻，都怕出去再会遇到一股大风。大雨越来越疯狂，黑沉沉的天就像要崩塌下来，无情的风雨开始席卷着大地，大家都缩在一起，看着像末日一样的天空。这天气怎么就毫无征兆的变得这么突然？幸好他们都及时赶到了破庙，不然就算没被风吹走，淋这么大的雨，估计他们也会活不成。风又起了，狂风卷着暴雨，就像官差手里那抽人的鞭子，一下一下的抽打在破庙的屋顶、四周的墙壁上。蓦地，远处的天空闪现一道刺眼的亮光，闪电像要将天空撕裂一道口子一样，亮光闪现的一瞬间，天地都被照亮了。破窗不断有雨点吹进来，破落的屋顶也哗哗的往屋内落水，闪电和雷鸣不断的冲击着人们的视觉和听觉。娘，我害怕，这破庙不会塌了吧？一道小小的童声伴随着风雨交加的声音闯进人们的耳朵里。对啊，他们光想着风和雨了，一时忘了这破庙能不能承受这么强烈的风雨。这破庙一看就年久失修，荒废了许久。若是真的塌了，他们要面临的还是死路一条。不知道谁呜呜的哭出了声，紧接着越来越多的人哭了起来，悲凉的气氛充斥着整个破庙。哭声听得原本就烦躁的官差更加暴躁了，都不许哭了，再哭老子都将你们赶到外面去。官差的一声怒喝让哭声戛然而止。第103章，就你这个鬼样子倒贴，老子都不稀罕。破庙里安静的只能听到外面的狂风骤雨，人们都缩在不漏雨的那一块地方，心里默默祈祷这破庙千万不能被风雨摧毁。蓝洛洛站在破庙门口，看着外面的瓢泼大雨，若有所思。这雨怕是一会儿半会儿停不了。趁着没人注意他，悄悄将那些马车里的物资都收了一部分进空间。沈彻拿了一件衣服过来给蓝洛洛披上。媳妇儿，你在想什么？我在想，这么大的雨估计要下个2、3天，并且这么大的雨肯定没有能烧火的干柴，这2日怕是不好过了。蓝洛洛的话正好被光头里听到，他顿时感觉更加暴躁了。若是这雨一直下好几天，他们那些物资可是支撑不了多久的。原本计划明日去附近的县城补给的，现在却被大风大雨打乱了计划，不仅耽误了赶路，更面临着要断粮的境地。沈夫人，你说的可是真的？这雨真的要下2、3天？蓝洛洛扭头便看到光头里正烦躁地拿着刀在地上乱画，若不是担心破庙的墙塌了，估计他都能一刀砍在墙上。这只是我的猜测，但愿这雨不久会停，不过仍旧是要做好最坏的打算。若是这雨一直这么大且不停，估计用不了多久，这破庙便会被雨水淹了。闻言，光头里那其他官差更觉得不好了，以往每次押送犯人，从未像这次这样各种不顺利，再一次后悔接了这趟差事。在这当口缓过劲的胡心莲又开始哭求官兵们去寻找被大风吹走的蓝玉儿姐妹2个。官爷，罪妇的2个女儿都被大风吹跑了，求求你们去找找吧。你他娘的有病吧？被风吹得那么高，掉下来不死也得残了。谁他娘的知道他们被吹到了？要找自己去找。心里的邪火正没地方撒呢，光头里一脚将胡心莲踹了个跟头。胡心莲忍着身上的疼又爬了过来，抓住光头里的裤腿，哭得鼻涕眼泪齐流。官爷，求求你们了，罪妇就那2个女儿，求求你们去找找人吧。只要能将人找到，不管死活，罪妇都感激官爷。以后官爷让罪妇做什么都可以。滚，少来烦老子！就你这个鬼样子倒贴，老子都不稀罕。光头里扯回自己的裤腿，又踢了胡心莲一脚，骂骂咧咧的走开了。胡心莲趴在地上，哭得肝肠寸断，嘴里还一直嘟囔着对不起女儿当娘的没本事，眼睁睁看着2个女儿被风吹走，却没有办法。蓝洛洛冷眼看着胡心莲，真搞不懂这人是真的心疼女儿，还是做样子。真想提醒他一句，他那公爹也一样被大风吹走了。还有，他脑子是被使糊了吗？外面这么大的风雨，他居然想着让官差出去找人，用脚趾头想想都不可能。没看其他人家都安静的缩在墙角吗？单单就他跑出来出这个风头，活该被官差打。蓝洛洛和沈彻回到马车上，这一闲下来，蓝洛洛不免又想到了狗皇帝。好几天不回皇宫了，也不知道狗皇帝最近过得怎么样。皇宫中，皇帝沈泰坐在御书房里，普通的白瓷茶杯里是一杯连一根茶叶片都没有的白开水。原本想抄了王氏一族来填充国库的，哪知这次又是抄了个寂寞，连个铜板都没落到手里。接二连三的诡异时间已经让他相信这不是人为的，已经不再催着几个大人查案了，现在改成让国师开坛做法了。不过接连做了3天法，效果却一点没有，他的那些财物一点都没有回来。皇帝端起茶杯，喝了一口寡淡无味的白开水。张德福，朕的这些不顺是从沈彻成婚开始的，你说是不是跟他有关？张公公小心地给皇帝捏着肩，脑子里思索着自己该怎么搭话。就听皇帝又继续说道，不管是不是跟他们有关，既然派人杀不死他，那在流放地也不能让他过得舒坦。
既然二皇子已经沦为了京城的笑柄，那不如派他去西北蛮荒做个县令，既能替朕监视沈彻，也给时时给他添堵。皇帝忽然觉得这个办法很好，二皇子废物利用，正好让他去西北发光发热。皇帝是一刻也不想再等，迫不及待就想将二皇子打发出去了，派人速传二皇子进宫。二皇子如今跟着二皇子妃一同住在岳父礼部侍郎孟大人家里。皇帝嫌弃二皇子丢了皇家的脸面，不愿意让他住在皇宫。身为岳父的孟大人只能忍气吞声的将人接到自己家里住着。听到宫里来人说皇帝宣二皇子进宫，二皇子激动的都要哭了。皇帝老爹这是原谅他了吗？二皇子精心装扮一番，跟着宫人去了皇宫，哪知迎接他的却是一个晴天霹雳。他的皇帝老子让他去西北那个鸟不拉屎的地方做县令，这不是明晃晃的表示放弃他了吗？父皇，您当真舍得皇儿去那么远又穷的地方？父皇孩儿舍不得您啊。二皇子想着哭一哭会不会让皇帝心软，殊不知皇帝看着他穿得光鲜亮丽的，更是气不打一处来。老子都喝白开水了，作为儿子的他竟然还能穿新衣服，有那个银子都不说孝敬他一下。父皇也是为你考虑，等你将西北建设成富饶之乡，到时父皇再宣你回京，那时谁也不会再说你一个字。这事就这么定了，明日你便启程。二皇子瘫坐在地上，将西北繁荣富裕起来，怕是下辈子他都完不成。这意思不就是说这辈子他都回京无望了吗？母妃说的对，他果然被父皇放弃了。蓝洛洛并不知道，等他们到达西北的时候，就会遇到二皇子这个旧时。此时他正坐在马车里，听着外面淅淅沥沥的雨声。过了一个时辰，大雨渐渐小了一些，不过依然还是不适合赶路。这时破庙外面传来一阵嘈杂的脚步声和说话声。快看，这里有座破庙，咱们终于找到能避雨的地方了，快点都往破庙里去，后面的都跟上。转眼间破庙里又涌进来50-60个全身湿透的人，看到6个官差和那些人的衣着，大家明白了，这又是一波被流放的人员。2波流放人员在破庙见了面，蓝洛洛他们到的早已经占据了有利的地方，后来的那些人只能找了一块漏雨较少的地方，也不管地上是不是有水，那些人全都一屁股坐在地上。对方为首的官差是个身形魁梧的男子，见到光头里他们也是官差，便自来熟的上来打招呼。哥几个真幸运，没有被雨淋，不像我们之前没找到避雨的地方都被淋透了。光头里心情不好，没有说话，只是往一旁让了点位置。魁梧男并不在意光头里的态度，目光在破庙里扫视了一圈，看到蓝洛洛那几辆马车，眼睛里闪出一道光芒。这批人看来过得不错，他们的物资没多少了，不知道到时候能不能先蹭一点。第104章，魁梧男终于是打算出黑手了。蓝洛洛没有错过魁梧男眼中的算计，嘴角不屑地扯了一下，若是敢打他那些物资的主意，到时候会教他怎么做人的。蓝洛洛将武管家那几个人叫到一起，这里有了其他人，晚上我们都警觉一些，尤其是这几辆马车一定要多加注意。夫人放心，就是您不说我们也知道，上半夜和下半夜都已经安排好守夜的人了。老奴和飞星负责守上半夜，吴峰和飞影下半夜。蓝洛洛点头，很好，那就这样安排吧。武管家几人做事他还是很放心的，凭蓝洛洛一人就算不安排人守夜也是可以的，更何况还有飞星飞影2人。不过到底是有了陌生人，还是要小心谨慎一些比较好。马车外面也已经被加盖了一层防水的油布，确保不会有一点水渗漏进去。蓝洛洛和沈彻检查了一圈没有疏漏，才重新进了马车休息。今年热得格外早，那会的那场大风真是太吓人了。哥们长这么大还没见过这么大的风，这鬼天气太反常了。魁梧男坐在光头里那些官差身边，没话找话的说着。大家都是押送流放犯人的官差，即便是不同地方的也会聊上几句，没一会儿互相便熟络了起来。从魁梧男那里得知，这些流放的人是要去岭南那边的，跟他们不是一个地方。听说南蛮之地天气奇热无比，到处都是高山，更有瘴气毒气，靠近海岸的地方听说每年都有不少海寇上岸抢劫。巴拉巴拉一大堆都是讨论对方要去的目的地的各种不好。哗哗的雨声又下大了，很快到了晚饭时间，分到大家手里的依旧的硬饼子，只不过到手的只有半个。官爷为何只有半个饼子？一个饼子都吃不饱，更何况只有半个？不少人表达了自己的不满。几个官差同时甩了一下鞭子，没看到外面下大雨吗？官爷的存粮也不多了，这雨不知道什么时候停，当然要先省着一点吃。嫌弃吃不饱的可以自己出去找吃的，官爷绝对不拦着你们。大家看着手里的半个饼子，再看看外面黑漆漆的天，风雨交加的时候出去，这不是上赶着找死吗？吃不饱和活命之间，大家都选择了前者。实在饿了，好歹还有雨水能灌个谁饱。蓝洛洛给家里人每个人发了一个白面馒头，不过馒头里面都加了几片酱牛肉。坐在马车里吃着加了料的馒头，一点也不用担心被人发现。至于稀的，只能喝之前蓝洛洛放在空间里的绿豆粥，有些凉的绿豆粥喝起来正好。餐后再每人给一个大甜桃。
吴佩瑜咬了一口馒头，多亏了亲家老夫人给准备了这么多物资，不然咱们也要挨饿了。不过这馒头怎么过了好几天还这么软和？娘，听说上官家是找卖馒头的商户做了特殊的保存措施，能确保这些馒头保持10天不硬不坏。沈彻十分主动地替蓝洛洛编起了瞎话，他知道这馒头是媳妇儿从空间里拿出来的，千万不能让媳妇儿的这个秘密暴露。蓝洛洛对沈彻投去一个赞赏的眼神，小伙子反应还挺快的，不错，孺子可教也。因为没有干柴，官差们只好将破庙里破旧的窗户拆了下来当柴烧。魁梧男看着蓝洛洛的那几辆马车，眼里露出了贪婪的光，他悄悄挪到光头里他们这里，那几辆马车看着都是物资，你们这么多物资怎么还不舍得用？其他官差看着魁梧男，这家伙不会打伤那些马车的主意了吧？那可是沈夫人的东西，打死他们也不敢沾染一星半点的。但凡换了另外一个主人，那些物资也得有他们一半。不过随后一想，这家伙没见过沈夫人曾经做的那些壮举，心里有点想法也正常。若是一般的流放犯人，他们也会是这个想法。不过他们都不打算告诉魁梧男那个事实，他们曾经碰过的铁板受过的伤也想让他尝一尝。他若是起了不该有的心思，就要做好迎接蓝洛洛怒火的准备。光头里看了魁梧男一眼，那些物资属于私人物品，可不是什么人都有资格用的。言尽于此，若是这傻大个有点脑子，就能明白他话里的意思。啊，都被流放了什么人，还敢摆架子？魁梧男没再说什么，转身回去找他的同伴，心里却盘算着怎么能将那些东西搞到手里，哪怕能有一部分也行。第一夜算是平安无事的过去了，只是外面的雨还下得很大。这一天依旧是每人半个饼子，不过有原来的1日3顿缩减成2顿了。整日下来，不少人都饿得蔫蔫的，没什么力气了。这天夜里，魁梧男终于是打算出黑手了。下半夜，在他认为大家都熟睡的时候，和另外3名官差悄悄摸到蓝洛洛他们的马车旁边，准备趁黑偷些东西。4人很顺利地爬进了马车，就见里面放着不少的食物，馒头、包子，还有不少肉制品。几人对视一笑，搬着东西就下马车。就在他们刚探出头，就见外面站着3个人，蓝洛洛、飞星和飞影抱着胳膊站在外面。你们在我们的马车上做什么？打算偷东西吗？蓝洛洛冷冽的声音听在魁梧男耳朵里，就像被外面的大雨浇到身上一样，冷得他直打哆嗦。还没等4人说话，蓝洛洛一挥手，飞星飞影便开始对着几人拳打脚踢。谁给你们的胆子，竟然敢偷我家夫人的东西？打死你们2个偷东西的狗贼！飞星边打边骂。魁梧男没想到这2个人连官差都敢打，立即大声地喊道：我们可是官差，殴打官差可是要罪加一等。去你娘的官差，爷爷打的就是你！飞星一脚踢中魁梧男的下巴，一股血沫子从魁梧男的嘴里飘出。这边的动静将睡着的人都吵醒了，尤其是光头里那些官差都兴致勃勃地看着魁梧男挨打。这挨揍的对象换了别人，曾经被蓝洛洛收拾过的人就觉得看着很过瘾解气。4个就算是会些功夫，也打不过功夫高强的暗卫，2人很快被打得惨叫声不断。不过片刻功夫，2个人就被打得鼻青脸肿，2人的胳膊还被飞星飞影给卸了。第105章，他们是没见过更狂妄的时候。蓝洛洛用脚踢了踢魁梧男，姑奶奶的东西是那么好偷的？同行的另外2个官差看着被打得惨不忍睹的2个人，想帮忙又不敢上前，只能愤怒地看着蓝洛洛几个人发挥自己骂人的技能。你们好大的胆子，连官差都敢打，信不信我们一封书信回去，让你们活着到不了流放地？蓝洛洛掏了掏耳朵，弹了一下什么也没有的手指。你刚刚说什么姑奶奶没听清？不过你那狗眼若是在瞪姑奶奶，信不信现在就让你变成瞎子？被骂的2个官差铁青着脸看向光头里他们，这么狂妄的犯人，你们就不管，任由他欺负官差，这就狂妄了？哼，他们是没见过更狂妄的时候。光头里直接憋着笑扭过了头，不再看那几个人。从这几个人身上，他好像看到了当初的自己。对，他现在已经认清了形势，他就是不想管，更不敢管。络腮男看着这一个流放队伍就6名官差，这么点人，经不住被蓝洛洛揍。若是打死1、2个，他们这押送任务估计就要完不成了。原本不想多管闲事的他，此时多了那么一丢丢恻隐之心，不由得出言提醒几人。身为官差，却心存歹念，偷别人的东西，活该被人打，不嫌丢人，大可以去告状。对了，好心提醒你们一句，之前还有一个义成自诩是皇后的表哥，仗势想偷沈夫人的马，你们猜他的结局怎么样？怎么样？2个官差焦急地问出了声。呵，络腮男轻笑了一声，结果当然是被沈夫人暴打了一顿，还被喂了一嘴加了料的喂马的草料。一旁的小六子也跟着说道：对，任何想打沈夫人主意的人都被收拾得很惨，更有的人连啧不能说了，太恐怖了。这说一半留一半的话，让那几个官差心里泛起了嘀咕。皇后的表弟都敢打，看来确实是个硬茬子。他们只不过是普通的不能再普通的押送官差，
平时吓唬人全靠身上的这身衣服，若是没了这身衣服，他们什么都不是。人家连皇后的表弟都不放在眼里，那他们岂不是？况且今日这事确实是他们做的不地道。这样一想，两个人什么也不敢再说，连忙将地上躺着的4个人拖到自己的休息范围内。被几个人一直压制的那些流放犯人心里那个痛快啊！没想到他们也有被人打的一天，还被打得这么惨。那50、60人在看向蓝洛洛的眼神就变得非常崇拜。哎，要是他们也这么硬气就好了。大家都被打扰的没了睡意，都出神的望着外面的大雨。现在不止官差们着急，流放的那些人也开始着急了。这么大的雨不能赶路，官差又要给他们半个饼子了。若是半个饼子都没了，他们岂不是只能喝雨水了？那不是早晚要饿死？天晴时盼下雨，现在雨盼来了，却大的要超出了他们能承受的范围了。官爷，这雨要是一直这么下，没了吃的，大家要怎么办？至于蓝洛洛的那些东西，他们是万万不敢打主意的。官爷，这么大雨会不会有洪水的危险？光头里烦躁的挠了挠头，老子也很急，再等等，没准到了白天雨就小了。同时他心里下了一个决定，只要这雨一小，他们就必须赶紧出发，不能再耽搁了。晚一天出发就意味着接下来的路程要加快，但是这些人的身体是承受不住高强度的赶路的，冒着小雨赶路，就算走慢点也比等在原地好。可惜天不遂人愿，到了第3日，大雨依然哗哗地下，丝毫没有要变小的迹象。而更糟糕的是，现在已经有不少人开始出现风寒发热咳嗽的症状了。破庙里时不时传来一阵咳嗽声。蓝洛洛皱了皱眉，这种情况可不妙，大家共处在一个空间，那些人感冒后很容易传染别人的。还没等蓝洛洛去找官兵说这个问题，就听见有人惊呼：不好了，你们快看，那边河水暴涨，已经要漫过堤岸了。天哪，不会一会儿冲垮堤岸要发洪水了吧？若是发洪水，这破庙怕是不能避雨了。老天爷啊，这是要将人往死里逼啊！蓝洛洛顺着人们指的方向看，果然看到那条离得不太远的小河里水流十分湍急，河水已经往外面蔓延开了。蓝洛洛低头看到破庙里面的水已经要没过人的脚面了，此地不宜久留了。光头，我们现在必须去找地势高的地方，这里随时都有爆发山洪的危险，若是有洪水，这里的人一个都跑不了。听蓝洛洛这样说，那些官差都担忧起来。头儿，不如我们去山上躲躲吧。好，大家都仔细想想，这附近可是哪里有大的山洞。光头里现在也没了主意，焦急的他现在脑子也有点转不过圈了。蓝洛洛探出自己的神识，往附近山上探寻山洞，好在天无绝人之路，还真被他找到一个大些的山洞。不过那山洞里盘踞着一条大蟒蛇，洞里面腥臭无比。不过现在也顾不上这么多了，先保住大家的性命最重要。头儿，我知道哪里有山洞，就在前面不远处的那座山上。就是什么？你倒是说啊！都什么时候了，还跟个娘们一样磨磨唧唧的。光头里不耐烦的敲了说话官差的头一下。那山洞里应该住着野兽，听说好像是个蛇窟。蓝洛洛挑眉，嚯，跟他找到的居然是一个山洞。这下好了，省得他再浪费口舌了。蟒蛇而已，沈夫人，你有办法解决吧？光头里直接看向蓝洛洛，有这么个强大人在，一条蟒蛇正好给他们加餐了。蓝洛洛点了点头，心想大光头你有点飘喽，竟然敢直接给他分派任务了。那就现在召集人集合出发去山洞，大家速度都快点。官兵们开始在破庙里喊了起来，大家都收拾东西准备离开这里，这里可能随时爆发山洪，现在要去前面山上的山洞。听到官差的喊声，蓝洛洛他们这一行人都开始行动了起来。他们可是都看到蓝洛洛去找官兵说话了，当初就是他给官兵说找地方避风，才避免了更多人被大风吹跑。现在既然官兵说可能有山洪，那就是真的。现在做个听话的人准没错。只有魁梧男那些人不屑的依旧待在原地。这些人都走了才好，整个破庙就是他们的了，再也不用急着受罪了。第106章，真的爆发山洪了。蓝洛洛回到马车也要做一些准备，他从空间里翻找了一下，还真找到了20几件比较符合当下的蓑衣。蓝洛洛又给这些蓑衣加持了一下，使其更加牢固不渗水。他们家现在加上飞星飞影车夫一共17个人，所以有多余的几件便可以给吴太傅。娘，等下上山时应该会要步行一段时间，这是蓑衣。蓝洛洛递给吴佩瑜和沈婉静一人1件，娘这4件是多出来的，给外祖他们。这些东西又是上官家准备的吧？真是想得周到。只是咱们这些马车该怎么办？就那么扔了吗？吴佩瑜一想到要丢弃马车，就是一阵心疼，不知道等雨停后，他们下山还能不能找回来。蓝洛洛看了沈车一眼，给了他一个你懂的眼神。娘，马车到时候相公会安排好，肯定不会丢的。是啊娘，马车的事您不用担心，现在最重要的是人要没事，咱们现在要赶紧离开这里。吴佩瑜看了一下飞星和飞影，说不定他儿子还有其他人在暗处呢。
当下便不再纠结马车的问题。很快，官差们带着人就往雨里冲去。见到这么多人都离开魁梧男带着的那些流放犯人，都不安起来。官爷，咱们不走吗？胆大一些的直接问出了大家都想知道的问题。魁梧男忍着脸上的疼不悦地喊道：“走什么走？你们是瞎的吗？没看到外面还在下雨吗？他们走了，不正好给你们腾地方吗？一群蠢货！”其他人见状，碍于官差的鞭子，也不敢再说什么。现在全都在破庙里去抢占有利地形。在官差的带领下，100来人冒雨往不远处的山上走，地上全是泥水，一脚踩下去能陷入一个小泥坑，要用一些力气才能将脚拔出来。就是马车在这样的情况下也走得不快。没有蓑衣的那些人，衣服很快被淋透黏腻的贴在身上，半截裤腿全是脏乎乎的泥水。尽管如此，没有一个人抱怨，全都鼓着一口气跟着官差往山上走。100米、50米，山脚越来越近，下面的路还比较平缓，马车还能上去。越往上走，山路越难行，时不时冒出几块石头枯木，路面也开始变窄。夫人，再往前马车上不去了，咱们的这些东西要怎么办？外面赶车的飞星回头冲着车厢喊了一句。蓝洛洛探出头看了看外面的地形，没办法了，只能背上重要的东西，将马车卸下来牵着马，马车只能先留在这里了。娘，婉静，赶紧将蓑衣穿好，我们要下车步行上山了。蓝洛洛率先将自己的蓑衣穿好，跳下马车。他从一辆马车里将提前准备好的背篓拿了出来，背篓里放的都是必要的东西，一人一个，大家背着背篓上山。武管家那些人很是听话的背起背篓，互相搀扶着往山上走。尽管他们很是不舍那些马车，但是此时还是要先保住命最重要。人家的东西和马车那么多，说舍就舍了。官差们看了看自己的马车，也同样挑拣了一些必要的东西背着上山。见所有人都上了山，马车旁边没了人，蓝洛洛探出神识，将那些马车全都收进了空间。不少人又回头看了一眼在风雨中飘摇的破庙，也不知道那些人有没有离开。破庙里看着越涨越快的雨水，被迫留下来的犯人都开始惊慌地哭出了声。官爷，咱们也赶紧离开吧，再不走真的就晚了呀！已经快要没过小腿的雨水，犯人们的尖叫声、哭喊声都能将破旧的屋顶要掀开。魁梧男那几个官差再也不淡定了，忙催促着犯人们赶紧离开。大家争先恐后的往破庙外面涌去。此时，蓝洛洛一行人才走到半山腰，轰隆一声，后面传来一声响，大家不约而同的往破庙的方向看去。就见汹涌的河水已经冲破堤岸，破庙已经被水流冲塌，只能看到几根原木在洪水里上下漂浮。破庙真的被水冲塌了！老天爷啊！幸亏我们提前离开了，若是待在破庙，洪水所过之处，直接连壮汉腰粗的大树都冲断了。呼啸的洪水夹杂着树木山石，眨眼间便淹没了道路。那水里好像有人，说话的人抹了一把脸上的雨水，想要再看清楚时，发现水里起伏挣扎的黑点早就一点影子都看不到了。我也看到了，好像有4、5个人被水冲走了，真是眨巴眼的功夫人就没了。劫后余生的众人都拍着剧烈跳动的胸口，幸亏他们听了官差的话，早早的离开了。再一次庆幸蓝洛洛能及时的提醒官差，不然他们也难逃一死。及时逃到高处的魁梧男，那些人都腿软的坐在泥水里，不少人都脸上煞白。最后面的那5个人因为腿脚慢了一些，竟被水冲走了。蓝洛洛一行人跌跌撞撞在山上走了足有1个时辰，才看到那个山洞。从外面望去，黑漆漆的不见洞底，仔细闻的确有一丝的腥臭之气。想到这是个蛇窟，知道实情的官差都不敢往里面走，他们全都看向蓝洛洛。后面跟着的人看见山洞，却开始兴奋地喊了起来：“太好了，有山洞，咱们不用淋雨了，还等什么？赶紧进去啊！这山洞看着很大，咱们这么多人应该都能容下。”外面的动静很快惊动了山洞里躲雨的大蟒蛇，鲜红的信子丝丝地往外吐着。很好有送上门的猎物，因为下雨，他已经2天没有出山洞捕食了。之前吃到肚里的猎物早就消化完了，现在还真有点饿了呢。盘踞在山洞深处的2条蟒蛇抬起舌头互碰了一下，交缠在一起的蛇尾咻的一下很快分开，2条蟒蛇以极快的速度往洞外滑行。蓝洛洛听到洞里传来的声音，嘴角露出笑容：“娘，你们站在这里不要走动，飞行飞影保护好主子，晚点可以吃上蛇羹了。”就在那些不知情的人沉浸在找到山洞的喜悦中时，忽然洞口出现的2条比他们大腿还要粗的蟒蛇，那直立起来的蛇头大的都赶上他们的洗脸盆了。娘啊，大蛇，有蛇快跑啊！就听咚的一声，这人被蟒蛇吓晕倒在了地上。都闭嘴别吵了，再吵将你们全扔到蛇嘴里！蓝洛洛不悦地对众人喊了一声。听到蓝洛洛的声音，大家才进了声。对啊，有蓝洛洛在呢，他们怕什么？这2条大蟒蛇还不得被蓝洛洛给大卸8块。蓝洛洛也没让大家失望，还没等蟒蛇发起攻击，他便精准地找到蟒蛇的7寸，2把1米长的大刀便用力掷了过去。第107章，这孩子怕是高热惊厥了吧？
只不过一个呼吸间，刀身贯穿蛇身，直接将蟒蛇钉在了地上，而刀插中的位置正是蟒蛇的7寸。巨大的疼痛令蟒蛇疯狂地甩动身体，蛇身所掠过的地方，草木尽毁，碎石乱飞，被溅起的雨水不断地往四周飞溅。张开的大口往外喷着一股令人作呕的腥臭气味，人们被这一幕吓得纷纷后退，生怕被蟒蛇误伤了。蟒蛇动作渐渐变得迟缓，随后便没了气息。那些官差还以为会同蟒蛇有一场大战呢，没想到却这么简单。当然，这简单是对蓝洛洛而言，若是换了他们，估计早就成了蟒蛇的腹中餐。飞星和飞影将2把刀拔了出来，夫人，属下去洞里看看还有没有漏网之鱼。这2条蟒蛇这么粗大，搞不好洞里还会有他们的子子孙孙。你们要小心些，若是发现有不对劲的地方，要立马退出来。蓝洛洛将一包雄黄粉交给了飞星，这是雄黄粉，一会儿将这个撒在山洞里。飞星2人进了山洞后，其他人才大着胆子凑上前。这蟒蛇真的死了吗？这么粗这么长的蟒蛇生平第一次见到，嫂子你说摸一下不过分吧？流放这么多天，吃过几次烤蛇肉炖蛇羹的沈婉静已经不再害怕蛇。沈婉静的一双小手蠢蠢欲动，眼里透露着一股兴奋，确切地说，从一开始见到蟒蛇的时候，她就没表现出女孩子该有的害怕。摸蟒蛇，这是一个小姑娘该做的事吗？沈彻看着自己的妹子一言难尽，那个曾经举手投足尽显贵女风范的娇软妹子已经一去不复返了。不过分。摸完以后够你能吹嘘好久的，以后将来的妹夫敢欺负你，便可告诉他，这手可是摸过水桶粗的蟒蛇的。沈彻，将来的妹夫，怕是不好找了。不怕，有嫂子呢，哪个眼瞎的敢欺负婉静？娘您说对不对？已经逐渐被弱化的沈婉静一点没有其他大家闺秀被说到轻视时该有的娇羞和脸红。啊，娘说你脸皮真厚。沈婉静嘿嘿一笑，抬脚就要去凑近蟒蛇，没成想被吴佩瑜一把拉了回来。你这孩子还真要摸啊？哎呀娘，这都死了，有什么好怕的？摸一下能怎么着？再说这么还有嫂子在呢吗？沈婉静看向蓝洛洛，一张娃娃脸上满是好奇。嫂子你说对不对？娘，随他去吧，机会难得，可不是什么人都能有这样的运气的。对上沈婉静那求助的眼神，蓝洛洛只好给她说好话。儿媳妇发话了，吴佩瑜便没了脾气。沈婉静如愿地摸了几下蟒蛇粗大的身体，见沈婉静这样，其他胆子大些的人也忍不住了，更有几个人直接骑坐在了蟒蛇的身上。没一会的功夫，飞星和飞影便从山洞里出来了，只不过2人均是脸上不怎么好看，洞里的味道太难闻了。夫人，里面已经没有危险了，就是味道比较难闻。蓝洛洛点了点头，冲着那些官差招了招手，光头里立马跑了过来。刚刚的话你都听见了吧？听见了，听见了，小的这就安排人进去打扫整理一番。光头里又指着2条蟒蛇，沈夫人，那2条蟒蛇该怎么处理？除了蛇胆蛇皮，其他的你们看着办。蓝洛洛对吃蛇肉倒是没什么多大的兴趣，他们现在物资充足，没必要去跟他们争那点吃的。毕竟官差物资紧缺是事情他是知道的，这2条蟒蛇省着点也够那么多人吃几天了，不然他们没有了吃的，还是要惦记他的东西。得了蓝洛洛的话，光头里连忙让那些流放的人去山洞里收拾，他们则都待在洞口的位置等着，靠近洞口没有那么大的气味。媳妇儿，不少人怕是都染上了风寒，咱们还是要防范一下。沈彻听着山洞里时不时传来的咳嗽声，忍不住皱眉。这么多人聚在一起，若是都被传染了，可不妙。官差们也正为这事发愁，风寒可是会要人命的，已经死了10来个人了。若是人数再增加，超过了规定的数目，他们肯定会受到惩罚。外面下着雨，也不能去采药，他们也没有足够的药材，就是有也不会医术。听了沈彻的话，都求救般看向蓝洛洛。沈夫人，不知您那里可有药材？光头里的光头都快被他摸秃噜皮了。沈夫人，我们可以出银子购买，就是需要麻烦沈夫人将药材配比好。其他人一个劲的跟着点头，紧张的看着蓝洛洛，生怕蓝洛洛不同意。官差低三下四的求着流放的人买药，求人去救治那些生了病的犯人，这绝对是他们之前从没想到会发生的事情。为了能完成任务，不被罚，他们也只能认命了，不然又能怎么办呢？还没等蓝洛洛说话呢，就见蓝家旁支的赵氏哭喊着抱着4岁的小女儿蓝云云跑了过来。救命啊，沈夫人，求求你救救我女儿吧，求您看看她这是怎么了。赵氏抱着孩子直接跪在蓝洛洛面前。众人一看，只见蓝云云满脸通红，嘴里往外吐着白沫，身体也不断的抽搐着。这孩子怕是高热惊厥了吧？当娘的人最看不得孩子生病了。吴佩瑜一下子抓紧了沈婉静的胳膊，脑子里轰的一下想起沈婉静小时候发热的情景。蓝洛洛将手放在孩子额头上，体温高的烫手，快将孩子放到地上。赵氏闻言赶紧将孩子放下，他还怕蓝洛洛不给救治时抱着必死的决心的，没想到自己才求了一句，蓝洛洛便同意救人了。沈夫人，
他从昨天就开始不舒服，哪知刚刚晕厥过去了。只要您救了孩子，我们母女3人愿意卖身为奴，为您当牛做马。现在救治孩子要紧，其他的一会儿再说。你们都退后一些，别挡着亮光了。蓝洛洛又看向沈彻，相公你过来帮忙。已经高热惊厥了，只有打针才能快速降温，这就需要一个人帮忙将孩子按住，沈彻便是那个最佳人选。蓝洛洛先是拿出银针，在蓝云云身上的几处穴位扎了几下，眼见着蓝云云便不再抽搐了。沈彻用身子挡住蓝洛洛，睁大着眼睛看着蓝洛洛拿着一些稀奇古怪的东西在蓝云云身上一番操作，按着她，别让她乱动，现在要给她扎针。沈彻听话的按着蓝洛洛的话做，然后就看到那个有长长缝衣针的透明管子，一下子扎进肉里，那一管的液体便渐渐消失了。第108章，求沈夫人买了奴婢母女3人吧。蓝洛洛将东西都放回空间才站起来，孩子已经没事了，接下来你就是。蓝洛洛对赵氏说了一些注意事项和物理降温方法。沈夫人，刚刚说了，只要你救了云云，我们母女3人便自愿卖身与您，现在我们便是您的奴仆。我娘没有银子，我们付不起诊金，以后我们一定好好干活来抵妹妹的诊金。赵氏7岁的大女儿蓝婷婷怯懦懦的小声说着。蓝洛洛对上母女2人的目光，赵氏不躲不闪，坚定的和蓝洛洛对视，就连7岁的蓝婷婷也昂起小脑袋。你不会是因为没了相公，想找个保护伞才要卖身于我吧？蓝洛洛一针见血戳中了赵氏内心的真实想法。赵氏没想到蓝洛洛问的这么干脆直接，这一点都不拐弯抹角的做派，令他一时都没反应过来。几个呼吸之后，赵氏才开口说话：沈夫人，您说的不错，为了护住这2个孩子，奴婢必须要这么做。奴婢没了相公，蓝家的那些人背地里不定想着怎么利用我们孤儿寡母，若继续留在蓝家，我们肯定没有好下场。为了能让孩子们好好活着，奴婢甘愿给您做下人。奴婢读过书识字，也会刺绣，以后奴婢可以给主子们做衣服。求沈夫人买了奴婢母女3人吧。赵氏的话让吴佩瑜都红了眼睛，不过她识趣的没有说话。这是蓝洛洛的事情，作为一个婆婆，她不应该过多干涉儿媳妇的事。不远处，那些在收拾山洞的人也在密切关注这边的情况，尤其是赵氏的那几个叔伯妯娌都愤愤地盯着赵氏。卖身为奴，这不是明晃晃地告诉大家，他家老四一死，他们兄弟几个容不下赵氏母女吗？这不是赤裸裸地打他们的脸吗？若不是因为害怕蓝洛洛，他们早就想将赵氏拽回来了。同为流放之人，我们现在不需要下人，诊金100文没钱，可以暂时先欠着。蓝洛洛拒绝了赵氏想要卖身为奴的请求。蓝洛洛暂时还没有买人的打算，更何况赵氏还是蓝家的人。虽说王婆子已经没了，但是他对王婆子的那些家人没什么好感。能救治赵氏的女儿，是因为那么小的孩子，毕竟他原本也是要答应官差卖药材给他们的。那孩子都高烧昏厥了，若是不及时救治，便会烧成傻子或者没了性命。他也不是铁石心肠见死不救的人，不能眼睁睁看着一个无辜的孩子在他面前丢了性命。至于卖身给他，还是等到了流放的再说。想了想，蓝洛洛又继续说道：有这么多官差，看着应该没人能欺负你们母女。想要女儿活下去，你这个当娘的首先要能立起来。你也说了会刺绣，这便是你以后安身立命的本事。赵氏听了蓝洛洛拒绝的话，虽然有些失望，还是给蓝洛洛道了谢，抱着孩子坐在不远处，让大女儿去跟着其他人一起收拾山洞。山洞里很快便收拾妥当，可以住人了。让人高兴的是，山洞里有一些枯枝和干草，想必是被蟒蛇带进来的。官差让几个男犯人出去捡了不少柴，靠在火堆旁烘干，这样便解决了柴火的问题。蓝洛洛依旧是选了靠近洞口的位置休息，清理了地上的小石头，铺上几层油布隔巢，上面再铺上被子。蓝洛洛也同意了官差跟他买药材，100来人3日的治疗和预防伤寒的草药，蓝洛洛收了10两银子。如蓝洛洛说的那样，蟒蛇处理好后，光头里将2条完整的蟒蛇皮和蛇胆交给了蓝洛洛，另外还有一大块的蟒蛇肉。当晚，众人吃到了自流放以来最好的一顿饭——炖蛇羹。蓝家那些人简直都要感动的哭了，将近1个月了，他们总算是吃上肉腥了。虽然没啥滋味，可吃到嘴里就是鲜美无比。饭后，每人还有1碗药汤，热乎乎的汤药喝下去，感觉呼吸都顺畅了不少。不少人心里都暗想着，这雨还是要继续下的好，这样他们不仅不用赶路，还能有肉汤喝。赵氏的小女儿也在1个时辰后退了烧，赵氏又是一番对蓝洛洛的感恩戴德的感谢。上山的第3天，大雨便停了。焦急的官差想着早日赶路，便派1人下人去查看路况，带回来的消息却让那些官差更加焦急。外面还是水很大，洪水都淹没了官道，他们暂时还不能下山。娘，晚近咱们出去采蘑菇吧，下了雨山上肯定会长很多菌子，再打几只野味做个菌汤，新鲜的菌子肯定味道十分鲜美。蓝洛洛的提议倒得了沈婉静的拍手赞同。好呀好呀，娘我们快点去吧，婉静还没采过菌子呢，在这洞里憋了3天了，都快要憋死她了。别说沈婉静没有采过菌子，
就是吴佩瑜和洞内的那些人都没做过这事，一听说外面有很多菌子，大家都蠢蠢欲动。那些可都是吃的。洛洛呀，娘听说不少菌子都是有毒的，不能吃，咱们可都不认识那些东西，万一再采了有毒的菌子，吴佩瑜不免有些担忧。蓝洛洛已经拿好了2个背篓，自己背上了一个，递给沈婉静一个。娘不用担心，那些菌子洛洛都认识，肯定不会采到有毒的菌子的。吴家的那些女眷也拿了背篓，跟着蓝洛洛他们去采菌子，能有个新鲜不花钱的野味吃，大家的兴致都很高。蓝洛洛一边走一边给大家讲解那些有毒的菌子有什么特征，最好辨认的一点就是颜色好看亮丽的大部分都是毒蘑菇。官差也一样，有几个人跟着一起去了，他们也需要换换口味。水光潋艳晴方好，山色空蒙雨亦奇。雨后的大山空气异常新鲜，空气中混着泥土草木的香气，呼吸一口令人身心舒畅。一直在山洞里憋得昏昏的脑袋都清明许多。山上的草木翠绿，经过雨水的浇灌，都精神抖擞地支棱着身子，一滴滴还未被蒸发的水珠在树叶上转着圈圈，阳光一照，折射出五彩的光芒。远处的山林还弥漫着一层白色的薄雾，雾气缭绕，远处的景色若隐若现。雨雾氤氲，斜裹了远山近岭，风轻轻拂过松林，如隐隐的涛声。沈婉静忍不住张开双臂，嘴里大喊着：“娘，嫂子，这里的景色好美啊！嫂子，嫂子，你快看，那里真的有很多菌子！哇，没想到菌子还有红色的，嫂子，这个肯定是有毒的吧？”第109章，是谁给官爷的饭食里投毒的？顺着沈婉静所指的方向，大家都看到了一簇红色带白点的蘑菇。不错，这种蘑菇是有毒的，不可以采摘。蓝洛洛看了看一下周围，这里有不少蘑菇，他采摘了几样能吃的蘑菇，给大家详细讲解了一下。地上还有另外几种颜色形状都和普通蘑菇差不多，却剧毒能致命的蘑菇。蓝洛洛也让采蘑菇的众人仔细区分一下。山林里不仅有蘑菇，还有很多能吃的野菜，蓝洛洛都一一告诉了众人。听完，大家便照着蓝洛洛所说分散开来，各自去采蘑菇挖野菜。沈彻跟在蓝洛洛身边，媳妇儿，咱们分工合作，你负责找出那些能吃的蘑菇野菜，采摘这种脏活由相公来做。沈彻将蓝洛洛银白的手牵着手里，这么嫩白的手怎么能被那些泥土弄脏了？他可舍不得。沈婉静在一旁捂着嘴偷笑，用眼神示意吴佩瑜：“娘，快看哥哥的狗腿样。”吴佩瑜自然乐意看到儿子和儿媳亲近，脸上也是抑制不住的笑容，拽着沈婉静默默同两人拉开了一些距离。蓝家的一部分人也跟在后面，其中就有胡心莲和蓝永峰。自从蓝玉儿姐妹和蓝老头被风吹走之后，蓝永峰整个人更显得阴沉沉默寡言了，可以坐在一个地方半天不动一下。此时他盯着那些看似普通的毒蘑菇，眼神开始闪烁，一个恶毒的想法在他心里浮了上来。他要利用那些毒蘑菇将那些官差全都毒死，只有那些官差死了，才不会再有人打他，他们也不用再继续赶路。毒死他们，毒死他们，那些人都该死。身体里那个小恶魔开始不断的叫嚣着。趁着胡心莲采蘑菇的时候，蓝永峰专挑那些毒蘑菇。不足1个时辰，采蘑菇大军便收获颇丰的返回山洞。大家都将蘑菇倒在山洞前的空地上，再检查挑拣一番。飞星飞影也满载而归，2个人打了10几只野鸡野兔，更有1只100来斤的傻狍子，可谓是收获颇丰。媳妇儿，这些野味你打算怎么吃？3只野鸡炖蘑菇，爆炒个兔丁，再烤几只兔子，狍子肉剁馅，加上野菜包饺子吧。再拌个野菜，就这些吧。对了，再给外公他们分几只野鸡野兔，狍子肉也给他们一些。蓝洛洛随口说了几样菜色，将那些野味安排得明明白白。野味现打现吃，主打就是一个新鲜。其他人听到蓝洛洛说的，都已经开始默默吞咽口水了。饺子啊，他们也好久没有吃到了，真馋。得了主子的话，吴管家几个人麻溜的开始处理那些野味。媳妇儿，你真好，沈彻替外祖他们谢谢你。沈彻被蓝洛洛的贴心感动得热泪盈眶。蓝洛洛看着那一堆野味，心想他空间里有用不完的物资，根本不在乎几只野鸡兔子。谢我干什么？这些不都是飞星和飞影打的吗？我也只是借花献佛而已。难不成你打算自己吃肉喝汤，让外祖一家看着？沈彻，所以他的一颗真心错付了。他感动了个寂寞。官兵们听到蓝洛洛说准备包饺子，心里都大喊着能不能有个被流放的自觉。你见过哪个流放的人还有闲情逸致多肉包饺子的？包饺子的时候能不能也算上他们的份？他们也好馋好想吃啊。最终抵不过饺子的诱惑，光头里再一次没有骨气的来找蓝洛洛。沈夫人，您那有没有多余的面粉，能不能卖我们一些？还有狍子肉，送上门的银子不要白不要啊。蓝洛洛非常痛快的卖给官兵半袋子，差不多20斤面粉和1大块的狍子肉。不远处的蓝永峰一直悄悄观察着这边的情况，打算等没人注意的时候，将那些毒蘑菇掺和到已经挑拣好的蘑菇里。就在他焦急等待的时候，忽然轰隆一声，山上传来轰隆隆一阵巨响，
大家都被这响声吓了一跳，什么声音这么大？快过去看看，不会是之前雨下的太大，这山要塌了吧？害怕被埋葬在山里的众人害怕都跑过去，看出了什么事情。蓝永峰环顾四周，见没人注意到他，瞅准时机，将他提前清洗干净，足以让人分不清的毒蘑菇扔到了官差的那些蘑菇里面，顺势还抓走一把原来的蘑菇塞进怀里，然后飞快地跑开。距离山洞不远处，一些碎石正从山顶飞落下来，应该是雨水造成了山势松动。嗨，原来是山顶的落石，没事了没事了，都赶紧回去吧。官兵开始往回赶人，没了危险，大家都回到原位，继续做自己的事情。小六子看着盆里的蘑菇，不由得皱起了眉。这蘑菇看起来有哪里不一样了？好像被人动过手脚。他离开的时候明明不是这样的。头儿，你快来看看，这蘑菇是不是不对劲？小六子大喊了一声。听到喊声的蓝永峰脸色白了一分，身体开始哆嗦起来，心里一阵腹诽，怎么这么快就被发现了？光头里对着一盆蘑菇看了半天，也没看出个所以然。六子端着盆去让沈夫人看看，老子看不出来哪里不对劲。被赋予重任的蓝洛洛扒拉了一下盆里的蘑菇，小六子，幸亏你发现的及时啊，不然你们这些人今晚就会去找阎王喝茶了。这人可真够狠的，专挑毒性最大实用一点就要人命的蘑菇，啧，这是对你们有多大的仇恨啊？被人投毒，官差们一个个身上的气息都变了，唰的一下拔出身上的佩刀，直奔着蓝家人。光头里刷刷的甩着鞭子，说是谁给官爷的饭食里投毒的？蓝家众人都被这仗势吓得抱成一团，谁能告诉他们发生了什么事？怎么突然就被官兵用刀指着了？最近他们都老实了很多，也没做什么惹蓝洛洛生气的事，给官差投毒就是再给他们两个脑袋也不敢去做。官爷，不是我们做的，我们根本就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官爷请您明察秋毫啊，小的们怎么去做那伤人性命的事情？这对我们一点好处都没有啊。官爷，肯定是刚刚大家去看落石的时候发生的事情，这么短的事情，那个杀千刀的肯定还没来得及处理那些罪证，官爷搜身肯定能找到那个杀千刀的。蓝家众人纷纷求饶，蓝泽浩更是说出了让官差搜身的主意。光头里大喝一声，全都给老子不许动，你们去挨个搜身。第110章，自作孽不可活。躲在人群后面的蓝永峰眼神阴郁地盯着自己的亲爹，他爹可真是出得一手好主意，真是要被他那个蠢爹害死了。蓝永峰看着那些人都主动拍打翻找自己的身上自证清白，急得他头上的起了一身汗。蓝家大房的马月梅看到蓝永峰紧张害怕的样子，眼神闪烁，该不会是这货给官兵们投毒的吧？想到最近蓝永峰时不时眼神阴郁狠毒地盯着官兵，马月梅越想这个可能性越大。若真是，万一官兵将怒火牵连到他们身上，想到鞭子抽在身上的疼，马月梅忍不住打了个哆嗦。他可不能让一个蓝永峰连累他们全家也挨鞭子。峰儿，你捂着胸口干嘛？哎呦，你头上怎么这么多汗？是哪里不舒服吗？马月梅的声音很大，将所有人的目光都吸引了过来。马月梅给赵桂枝使了个眼色，赵桂枝立马懂了，嘴里也嚷嚷起来：峰儿，你不会是做了什么见不得人的事吧？三婶给你说，一人做事一人当，你自己做的事可不能连累我们大家。蓝永峰原本就很紧张害怕，被大伯娘和三婶这样一搅后，脸上变得更加不好看，双脚不断的往后退。你们胡说什么？谁做了见不得人的事情了？你们少污蔑我家芬儿！胡心莲气得扬起手去推搡离他最近的马月梅。那些官差可都是人精，一看蓝永峰闪躲的眼神和煞白的脸，还有什么不明白的？动了蘑菇的人肯定是他，你们几个去将他给老子按住，去搜他的身。光头里一边说，一边步步逼近蓝永峰，吓傻了蓝永峰，转身就要跑。几个官兵2、3步就将蓝永峰团团围住了。孙胜一把抓住蓝永峰的衣领，用力一扯，随着撕拉一声衣服破裂的声音，一大把的蘑菇从蓝永峰的身上掉了出来。头儿，放毒蘑菇的就是他。蓝泽浩现在也傻了眼，他没想到这事竟然是他儿子做的。刚刚搜身的主意可是他出的，他这不是亲手将儿子送上了断头台吗？现在蓝泽浩恨不得抽自己一个嘴巴，让你话那么快。蓝永峰人赃并获，你还有什么好说的？光头里一鞭子抽在蓝永峰身上，蓝永峰疼得呲着牙，硬是没有喊出声，阴沉的目光像毒蛇般盯着光头里，恨不得一口将人吞下腹。胡心莲一看仅剩的儿子被官兵抽打，哭喊着冲了过来，趴在蓝永峰身上：官爷，求求你不要打了，误会一定是误会，肯定不是我家峰儿做的。光头里又是一鞭子落下，哪知蓝永峰突然哈哈大笑起来：死，你们都该死，只有将你们毒死了，我们才不用被流放。哈哈，毒死你们，毒死你们！你们这些官差都是欺软怕硬的孬种，死了就是为民除害。胡心莲想要去捂蓝永峰的嘴都来不及，一瞬间心就凉了半截。完了，官爷不是他说的那样，他是胡说八道，对他疯了，说的是疯话，疯话不可信。官爷求你们不要跟一个疯子计较。
胡心莲跪在地上砰砰的磕头，很快额头就破了一块皮，鲜血顺着额头往下流。蓝泽浩也赶紧跪下来，抱着光头里的双腿求饶，这可是他唯一的嫡子啊！蓝永峰现在反而不怕了，怒视着那血官叉：“我没疯，那些毒蘑菇就是我放的，就是想要他们都毒死。不止他们该死，就连蓝洛洛那个贱人也该死，就是他还给我们变成这样的。只可惜那些毒蘑菇被发现这么早。”愤怒到极点的光头里将手里的鞭子扔给同伴，抽出自己的佩刀，一下便刺穿了蓝永峰的心口。刀尖从蓝永峰的后背露了出来，由不解气的光头里又狠狠地转动了一圈，才猛地将刀抽了回来。蓝永峰喷出一口鲜血，身子重重地倒在地上，地上很快淌出一滩血。蓝永峰眼睛看着天空，他解脱了，再也不用挨饿赶路受罪了。心思这么恶毒的人都想着要他们的命了，这样的人不杀还要留着过年吗？反正都已经死了10几个人，再多他一个也不多。已经见惯了血腥大场面的众人对死了一个蓝永峰没有什么太大的感觉，蓝家的那些人都在心里想着只要别连累他们就好。啊，我的儿！胡心莲爬过去将满身是血的蓝永峰抱在怀里。儿子，你不能死，你不能丢下娘，娘已经没有了你姐姐们，娘不能再没了你。胡心莲边哭边用手将伤口往外流的血往回扒拉，想将那些血再塞进儿子的身体，只是任他怎么快还是没有血流得快。感受到蓝永峰体温越来越低，没了呼吸没了心跳，胡心莲开始嚎啕大哭。一旁的蓝泽浩忽然将目光看向蓝洛洛：“洛洛，快救救你弟弟，你肯定能救他对不对？”胡心莲像抓住了救命稻草一般，放下蓝永峰就朝蓝洛洛跑去。他想抓蓝洛洛的手，拉着他去救蓝永峰。洛洛，姨娘求求你救救风儿，你医术那么高，肯定能救活的。只要你将风儿救活了，姨娘这条命便归你。蓝洛洛后退了一步，躲过了胡心莲的手，心里呵呵一声，自作孽不可活。你儿子都死透了，就是大罗神仙来了也就不活了。别说你儿子死了，就是没死，姑奶奶也不会救的。去救自己的仇人，你当姑奶奶是有多缺心眼吗？你儿子女儿都没了，看你现在这么凄惨痛苦，姑奶奶心里不知道有多高兴多痛快。不会的，洛洛你肯定有办法的，对不对？你一定能将人救回来的。你是不是还怨恨我们当初那么对你？洛洛那都过去了，月儿姐妹也没了，你就不要再记仇了好不好？再怎么说风儿也是你弟弟。沈彻将蓝洛洛拉到身后，一脸鄙夷地看着胡心莲，早知今日何必当初，自己种什么因就结什么果。当初你们那么对洛洛时，是否想到有一天自己的孩子都一个个的死在自己面前？哦不对，你那2个宝贝女儿是在自己眼皮子底下被大风吹走了，连个尸首都找不到。好歹你儿子还是死在你怀里，你应该庆幸关爷没一刀割了他的脖子，还给你留了个全尸。啊，我要是你现在还是赶紧挖坑将人埋了要紧。胡心莲渐渐接受自己儿子死了的事实，现在他除了一个不中用又滥情的男人，什么都没了。佝偻着的身子更显得苍老了，他像个没有灵魂的木偶一般，一步步走到蓝永峰身边，一下一下的擦着那些血迹。第111章，他要为冤死的儿子女儿报仇。胡心莲心里将大房3房的人恨得要死，要不是他们，他儿子也不会被那么早的发现。还有那个大光头，他都那么求他了，竟然还一刀要了他儿子的命。明明他们一个个都没事，却为何不能放过他儿子？他才16岁，还是个孩子啊！不过最恨的依然是蓝洛洛，他如今白发人送黑发人几个孩子全都命丧黄泉，全都是因为蓝洛洛。如今他什么都没了，还有什么可怕的？报仇！他要为冤死的儿子女儿报仇。蓝泽浩和胡心莲找了个偏僻的地方挖了个坑，将蓝永峰草草地下葬掩埋。蓝永峰的死没有在其他人心里掀起什么水花，毕竟人要为自己的行为负责，做错了事就要付出相应的代价。让其他蓝家人暗自庆幸的是，官兵并没有因为这件事而迁怒他们，只是冷冷地警告了一番，再有人起不该有的心思，下场依然是个死。好死不如赖活着，他们是有多想不开，拿自己的性命去犯险，全都唯唯诺诺地表示自己绝不会犯傻。呸，真是扫兴！好不容易做一顿好饭，还被蓝家那几个人给膈应了。冯嬷嬷冲着胡心莲的背影唾弃了一下，蓝洛洛却心情很好的摇了摇手：“嬷嬷错了，你应该这样想，他们蓝家又出了事，咱们更应该吃顿丰盛的饭菜庆祝一下。”哎呦，还是小姐说的对，老奴到底是年纪大了，想得没小姐通透。那朵黑心莲总算是得到报应了，现在她成了孤家寡人，咱们的确要庆祝。郑嬷嬷、紫娟，咱们来继续包饺子，一定要多放馅，夫人喜欢吃薄皮大馅的饺子。冯嬷嬷招呼着别人继续去做饭。啷里个啷，今天这意外之喜真值得他们好好大吃一顿。沈彻怕蓝洛洛被勾起以前的事伤心难过，打算行使一下自己作为一个合格贴心相公的特权。媳妇儿，听说有大蟒蛇出没的地方附近必定有非常珍贵的天才地宝，好不容易雨停了，不如我们去寻宝。蓝洛洛心里嘿嘿笑了几声，天才地宝怕是找不到了，
早在杀死蟒蛇的时候，他就利用神石将附近的药材收进了空间，也不是什么稀罕物，就是2株有500年份的人参。比起他空间里的那些极品药材，药性和品性还是差得很远。沈婉静一听去找宝贝，一下子也来了精神。哥哥，嫂子等等我，婉静跟你们一起去找药材。你去什么去？留下来跟着娘一起学包饺子。吴佩瑜连忙将要往外跑的沈婉静拽了回来。难得儿子开窍了，知道带着媳妇儿去散心，她这个当婆婆的当然要全力支持。这个没眼力见的臭丫头跟着瞎凑什么热闹？然后又换了一张和蔼可亲的面容，对蓝洛洛说道：“洛洛，你和彻儿去吧，饭还要等会才能好。找不到药材也没关系，娘看那边的风景很好，就当去散心了。彻儿，你可要将洛洛看好了，记住危险的地方不能去。”蓝洛洛看着一旁气鼓鼓的沈婉静笑了出来：“婉静，你可要好好学着做饭啊，不然小心以后饿肚子。”娘，那我们就去那边看看，很快就回来。看着两人拉着手的背影越来越远，吴佩瑜用手指点在沈婉静的头上：“你是不是傻？你哥和你嫂子好不容易有个独处的时候，你跟着去不是惹人嫌吗？”沈婉静揉着自己的额头，嘴里嘟囔着：“我这不也是关心嫂子，也想多陪陪她吗？”接着拿起一个饺子皮：“我给嫂子包饺子，嫂子肯定喜欢吃婉静包的饺子。”冯嬷嬷和郑嬷嬷笑着对视了一眼，没说话。婉静小姐包的饺子，他们还得要偷偷再加工一下，不然肯定会煮一锅面片汤。同沈家这边一派其乐融融、和谐融洽的氛围相比，被迫要去西北蛮荒之地做县令的二皇子沈元修可就有点凄惨了。此时他正忍受着风寒的折磨，哼哼唧唧地躺在马车里。外面几个侍卫正吭哧地推陷在泥坑里的马车。没催的他带着岳父家好不容易凑上的2车物资，和皇帝老爹派的6个侍卫踏上远赴西北的赴任之路。谁知道才出京城2天就遇到了下雨，也不知是因为雨太大，还是马车不防雨，总之就是马车漏雨了。等一行人赶到驿站的时候，二皇子已经被马车里下的小雨给淋了个透心凉。幸运的他不等雨停，便得了严重的风寒。等一族冒雨请来大夫，二皇子都快要烧糊涂了。在驿站里休息了几天，便拖着病体继续赶路。下过雨的土路变得泥泞不堪，处处都是泥坑积水。这不一行人才走了1个时辰，马车便陷入了一个又大又深的泥坑当中。几个侍卫用了吃奶的劲，都没能将马车从泥坑里推出来。此时他们也不能不硬着头皮请二皇子下马车了。二皇子，马车陷得比较深，不好推出来，您还是先下马车吧。躺在马车里的二皇子很想大骂一句废物饭桶，但是他不敢，他怕这6个侍卫撂挑子不干。皇帝老爹忍痛就给了他6个侍卫，他身边连个伺候的小厮丫鬟都没有。而他的皇妃孟氏被孟家以替他照顾母妃尽孝为由留在了京城，万一他发火，6个人不伺候他了怎么办？凭他单枪匹马，肯定不能完好无损地到达西北。二皇子只好拖着还未痊愈的身体爬下马车，屋漏偏逢连夜雨，人倒霉了，喝口凉水都塞牙。二皇子一下马车，脚下一个没力气，未曾站稳，便摔在了泥水里，泥浆溅得满身满脸都是。二皇子真的要栓 Q 了，气急的他一掌拍在泥水里，连你也要欺负本皇子，还有你这个畜生！二皇子抓起一把泥浆扔向拉车的马匹，你个畜生也敢给本皇子撂蹶子，信不信本皇子等下就将你杀了吃肉？许氏觉得生命安全受到了威胁，黑马先抬起2只前蹄嘶鸣一声，2只后蹄发力使劲往后一蹬，伴随着泥水糊了二皇子满头满脸，马车也一下子出了泥坑。滚动的车轱辘就这么毫无征兆的从二皇子未来得及收回的脚上碾了过去。啊，你个死马，故意的是不是？二皇子疼得冲着黑马怒吼了一声，伴随着张嘴，一股泥浆也进了嘴巴。几个侍卫看着分辨不清面容的二皇子，强忍着不让自己笑出来。哎，他们可真是太难了。二皇子真是要气疯了，心里又一次将沈彻、蓝洛洛拉出来鞭打，恨意满胸。第112章，事出反常必有妖。蓝洛洛和沈彻牵手漫步在深山丛林间，呼吸间都是泥土草木的芬芳。两人站在一处崖边，远眺层峦叠嶂的山峰，一眼望不到头，低头便是云雾缭绕，看不到底的万丈悬崖。风烟千古一凭栏，平野青天云气寒。秋水白沙人去咬，夕阳红树鸟飞湍。不堪回首乡关路，独倚西岩望转前。站在山峦之巅，沈彻只觉心胸豁然开阔，一首即兴而作的诗从他口中飘了出来。沈彻握着蓝洛洛的手放到心口，一脸深情地说道：“洛洛，谢谢你。以你的能力，当初明明可以选择一走了之，而你却留下来跟着我们吃苦受累。洛洛，感谢你为我们做的这些。沈彻在此立誓，此生绝不负你。我的人，我的心只许你一人。”蓝洛洛看着这牙酸的样子，身子不由得一抖，感觉胳膊上起了一层鸡皮疙瘩。百说不如一做，等你能做到的时候再说这话也不晚。蓝洛洛直接给激情澎湃的沈彻当头浇了一盆凉水。蓝洛洛抬脚将一块石头踢下了悬崖，晚饭应该做好了，该回去了。沈彻，若是他做不到，
那被踢下山的石头是不是就是他的下场？不愧是他媳妇儿，就是这么与众不同。胡心莲一连2日都伤心欲绝地守在儿子的坟前，听着山洞那边传来的欢声笑语，他那张消瘦的只剩皮包骨的脸上满是阴狠和不甘。第3天，那些官兵再也等不下去了，光头里决定就算是趟水走也要下山赶路。一早，官差们便催促着人们收拾东西赶路。胡心莲因为要和儿子做最后的告别，便落在了最后面。等他准备离开时，忽然听到不远处的斜坡下传来一阵微弱的呜呜声。胡心莲大着胆子过去想一探究竟。等他扒开草丛，看到一只和小奶狗模样差不多的动物，看样子像是受了伤。这是小狼崽子，怎么会出现在这里？胡心莲看着受伤的小狼崽，心中闪现出一个阴毒的想法。他之前虽然没有见过狼，但是也从书上看到过关于狼的描述。他知道狼是群居动物，团结且十分的记仇，狼的嗅觉和听觉十分灵敏。若是他将这个受伤的小狼崽子杀了，那些狼会不会循着味道前来为小狼崽报仇？也不知道这小狼崽所属的狼群有多少只狼，要是有个180只就好了。流放的队伍被狼群追杀，就算蓝洛洛再厉害又能怎么样？总会有人会被狼群咬死的。就冲蓝洛洛对蓝家的恨意，到时候肯定不会顾着蓝家那些人，就算是只有蓝家那些人陪葬，他儿子也就不算孤单了。这样想着，胡心莲便下了决心。他搬起一块大石头，狠狠地砸在小狼崽的头上。小狼崽连嗷呜声都没发出来，便死了。胡心莲狞笑着：“你可不能怪我，只能怪你自己太倒霉了。”说完，便从自己的衣服上撕下一块布，扔在狼崽子的尸体旁边。做完这些，他才小跑着去追赶流放队伍，心里盼着最好等他们走到半山腰的时候，狼群再追上来。没了山洞可以躲避，白天也没有篝火去吓退野兽。一想到那些人被狼群撕咬丧命，胡心莲再一次狞笑起来。那桀桀的笑声传到人的耳朵里，令人很不舒服，给人一种毛骨悚然、半夜置身鬼宅的感觉。山上本就因为遮天蔽日的大树而光线昏暗，听到胡心莲那恐怖的笑声，都搓了搓胳膊。这胡氏是疯了吗？怎么这么笑，听着怪瘆人的？搞不好真疯了。你想啊，儿子女儿都没了，一个女人没了孩子，还能指望什么？哎，虽说之前瞧不上胡氏吧，现在看他那疯癫的样子，也着实可怜。蓝家有不少人开始小声地议论着胡心莲。走在后面的官兵不悦地看着胡心莲，笑得这么奇怪，这人怕不是魔怔了吧？走，赶紧走！官差用鞭子头推了胡心莲一下。让官差诧异的是，胡心莲这次没有磨磨蹭蹭，而是十分听话地加快了步子。很快，他就走到了队伍的中间位置。胡心莲边走边在心里阴险歹毒地想着，走快些，靠前一点，狼群的首要目标肯定是他，只要他走到中间，就会有更多的人被狼群撕咬。众人还没走到半山腰，就听山里响起了一阵阵此起彼伏的狼嚎声。在山洞里住了几天的人们早就听惯了各种猛兽的嚎叫，此时他们并不觉得有什么，认为还和之前一样。此时狼群正围着小狼崽的尸体，一只母狼不断地用头拱着地上早已没了声息的狼崽，一行眼泪从母狼的眼睛里流了下来。一只通身灰色、体型高大的公狼蹭了蹭母狼的脖子，嘴里发出一阵呜呜的声音。随后2只狼伸出舌头，开始舔狼崽身上的毛发。其他的狼一样暴躁地围着死去的小狼崽子转圈，狼群发出的一阵悲哀的低鸣声。公狼呲着嘴，露出尖利的獠牙，仰头冲着天空长啸一声。其他狼听到公狼的叫声，嗅了嗅周围的气息，尤其是那块破布之后，循着气味飞快地往山下狂奔。这狼嚎声怎么听着越来越近了？走在最后的官差猛然感到后背一阵寒冷，听着林子里传出来的动静，顿感不妙，冲着人群大喊一声：“狼群！”有狼群追了过来。后面的几个官差刚拔出刀横在身前，狼群便出现在大家的视野当中。快跑啊，狼来了！啊，怎么这么多狼？完蛋了，我们在后面，狼群肯定先攻击咱们，快点跑，往前面跑！呜，我腿软跑不来啊！不要过来，不要吃我！队伍后面的蓝家人已经乱了套，开始哭喊着想要四散逃命。几个胆小的人此时已经吓得跌坐在地上，惊恐地看着越来越近的狼群。蓝洛洛回头一看，足有30多匹野狼。按说他们在山里的时候，他已经用神识驱赶了能伤人的猛兽，可现在这些狼却对他们穷追不舍，且来势汹汹。蓝洛洛蹙眉，肯定是发生了什么惹怒狼群的事。事出反常必有妖，娘你们不要慌，有了这些狼，等冬天可以做狼皮袄、狼皮靴了。蓝洛洛示意飞星和飞影保护好吴佩玉他们。嫂子，我们不会有事的，对不对？沈婉静想说自己不害怕，可是一说话牙齿咯咯的厉害。吴佩玉拉着沈婉静的胳膊，飞快地贴着一处石壁躲好。爹娘，吴管家、冯嬷嬷，你们快点躲好。他们没有本事与狼打斗，能做的就是不乱跑乱喊，不给蓝洛洛添乱。他们相信这些狼肯定伤不了他们。飞星飞影保护好大家。沈彻拿着剑背靠背和蓝洛洛站住一起。媳妇儿，这次魏夫要同你一起战斗。
在距离人群10米的距离外，只听头狼一声吼叫，狼群停了下来。昏暗的视线下，一双双绿油油的狼眼盯着早已经吓得六神无主的人群。第113章丧心病狂的胡心莲。看着虎视眈眈的狼群近在眼前，胆小的妇人和孩子早已经吓得哇哇哭了起来，想跑的也被狼群盯着腿软打颤，迈不开步子了。头儿，狼群怎么不动了？他们是在观察哪个部位最好咬，咬哪里能一招毙命吗？小六子拿着刀的手不住的哆嗦，长这么大他第一次看见这么多凶狠的野狼，他怕呀。光头里一边盯着野狼，一边悄悄地朝着蓝洛洛他们靠近，只有离蓝洛洛近了，他才感到安全。其他官差都将大刀横在身前，和狼群对峙着。狼群不动，他们不动。这些狼会不会因为下大雨几天没有吃的，才盯上咱们？你们看他们的肚子，好像都是瘪的。听见这话，不少人都下意识地去看狼群的肚子，不知是不是心理作用还是错觉，在他们眼中，那些狼全都饿着肚子，正盯着他们的脖子。饿狼只会更加凶狠，更加疯狂。现在他们这些人就是这群野狼眼中的美味食物。不少人偷偷看了蓝洛洛一眼，发现他只是护在沈家人前面，并没有要去杀狼的意思。他们今日要葬身狼腹了！惊慌害怕的人群中，胡心莲忽地哈哈大笑起来，一边笑一边说着一些疯狂的话。胡心莲站在原地转着圈，用手指着早已吓傻的人：“你们都是死人吗？快去蓝洛洛那里啊！他那么厉害，肯定能保护你们的。”哈哈，你们这帮人现在知道害怕了吧？那是什么？那是狼啊！狼可是十分凶残的野兽，嗷呜一口咬在你的脖子上。胡心莲一把抓住离他最近的马月梅：“大嫂，你说被狼咬住脖子是什么感觉？血喷涌出什么感觉？会不会越来越冷？”手在马月梅的脖子上轻轻画了一圈：“大嫂，你就那么想让我的风儿死吗？今天我就要为我的风儿报仇！”哈哈，你们不知道吧？这些狼就是我引来的，你们这些人都该死！你们害死了我的风儿，今日就要为风儿陪葬！马月梅惊恐地看着已经有些丧心病狂的胡心莲，双手不断地拍打他：“放开我，你个疯婆子！你儿子心术不正，给官爷下毒，那是死有余辜。”其他人都被胡心莲的话惊到了，狼群是他引来的，他是怎么做到的？他这个蛇蝎心肠的毒妇，真要害死他们了！光头里这个鬼啊，当时他也应该一刀结果了这个臭娘们，不然他们现在也不会落得被狼群围攻的下场。不远处的头狼使劲嗅了几下鼻子，一双狼眼盯着胡心莲，就是这个味儿，就是那个人害死的他的孩子。不少人跟他身上的味道接近，肯定一样都不是什么好东西，一样都该死。嗷呜一声，头狼发出一声嚎叫，狼群也十分配合的都开始仰天长啸。震天响的狼嚎声再一次让人群躁动起来，他们想逃跑，却发现狼群已经用比他们还要快的速度将他们包围了起来。愤怒的要为小狼崽报仇的狼群开始对着人群发动了猛烈的攻击，一只狼一跃而起，朝着离得最近的人扑了过去。蓝洛洛一刀砍掉一只扑向光头里的野狼脑袋，狼身上飞出的鲜血喷了光头里一身。他只恍惚了一下，然后又挥着刀开始和狼群缠斗。蓝洛洛挥着刀将沈家和吴家的人护在自己的保护圈，确保他们不会被野狼伤及到。一只狼瞄准了赵桂枝，尖锐的狼牙狠狠地咬在他的肩膀上，牙齿深深陷入皮肉之中，用力一扯，皮肉硬生生被撕咬了下来。赵桂枝疼得大喊：“蓝洛洛，你不能见死不救啊！你不是很厉害吗？你的那些毒药呢？快点都将这些狼杀死啊！”蓝泽浩也被野狼咬中胳膊，洛洛你快救救爹，爹要被野狼咬断胳膊了，爹要死了。赵桂枝的话让被狼群袭击的众人抓住了救命稻草，他们纷纷朝着蓝洛洛的方向跑。刚刚他们都被吓傻了，想往外逃，这不是舍近求远吗？沈夫人，求求你救救我们，你快杀了那些狼吧，我们还不想死啊！赵桂枝是跑得最快的，只是在他经过胡心莲身边时，被胡心莲一脚绊了个跟头，正好那只母狼扑了过来，一口咬在了他的脖子上，赵桂枝咯的一声便没了气。母狼松开赵桂枝的脖子，冲着胡心莲张开大嘴，被抓着胳膊的马月梅一下子被推到了前面，一嘴锁喉毙命。哈哈，死了！你们两个恶妇死了，我儿有伴了啊！胡心莲被母狼咬中大腿，强烈的疼痛让他痛呼出声。母狼像是要戏耍胡心莲一眼，接连咬的几处都不是致命的地方。你是不是那只小狼崽子的娘？你要为你孩子报仇吗？哈哈，你孩子就是被我用石头砸死的。胡心莲看着野狼的肚子，便知道这是只母狼，再看到母狼眼里迸发的恨意，就明白了小狼崽的娘找他报仇了。众人这才知道他们为什么被狼群追击围攻，竟是胡心莲这个丧心病狂的砸死了狼崽子，这是不共戴天的杀子之仇啊！你这恶妇，活该让狼咬死你！沈彻挥剑斩杀了一只扑过来的狼，对着胡心莲骂了一句。人们都往他们身边跑，蓝洛洛和沈彻身边的野狼尸体也越来越多，30多只狼，很快已经剩下7、8只。负责指挥的头狼又是嗷呜一声，想将幸存的野狼召唤回来。
这个人类太厉害了，还是先走为妙。看着头狼，蓝洛洛用力将手里的刀掷了出去，头狼还没来得及逃跑，就被一刀插中狼头，轰的一声，头狼从大石上摔了下来。飞星飞影，剩下的那些狼都交给你们了，记住一只也别放过。蓝洛洛将扫尾的工作交给2个侍卫。胡心莲躺在地上，感受着自己的血液慢慢流出，体温一点点下降，他就要死了吧？看着蓝洛洛迎面走来，想到他一直埋在心里的那个秘密，那件谁也不知道的事情，他要让蓝洛洛一辈子都活在痛苦中，活在后悔中。蓝洛洛，你再厉害又怎么样？还不是一辈子没有见过你娘？想不想知道你娘在哪里？蓝洛洛脚步一顿，你这话什么意思？蓝洛洛蹲下身子，一把抓着胡心莲的衣领，将人从地上揪了起来。什么叫我娘在哪里？我娘是不是没死，被你偷偷藏了起来？第114章，现在你可以安心的上路了。他娘是不是没死？蓝洛洛赤红着眼，一颗心不受控制的砰砰剧烈跳动，就连呼吸都不禁变得加快粗重。揪着胡心莲衣领的手都加重了力道，胡心莲被累得嗨嗨了2声。你还做了什么我们不知道的事？胡心莲看着蓝洛洛紧张着急的样子，顿感无比畅快，感受到生命即将走到尽头的他，双眼看着天空，嘴角扯出一抹得意的笑容。你说的没错，你娘没死，被我藏了起来。哈哈，嗨嗨，只要我不说，你永远不会知道你娘在哪里。胡心莲感觉自己越来越累，停顿了一下，喘了几口气。你娘日日生活在地狱里，时时被人折磨。蓝洛洛，你永远都不会知道你娘在哪，我要让你后悔一辈子，内疚痛苦一辈子。沈彻一看胡心莲大口喘气，就知道这人要坚持不下去了。媳妇儿，他要不行了。飞星飞影，你们快点过来，趁着人还有口气，强行给他输入一些内力，应该能让他撑上一会儿。必须让他说出岳母的下落。蓝洛洛眼神突变，眼中射出的光犹如刀锋一般划过胡心莲的寸寸肌肤，整个人陡然间像从地狱走出来的十殿阎罗，身上散发的寒气让人不敢靠近一步。不说出我娘的下落，就是阎王来了也带不走你。蓝洛洛直接捂着胡心莲的嘴，强行给她喂了一些仙泉水。几口水下肚，胡心莲感觉身上的温度又回来了，就连力气也恢复了许多。胡心莲蓦地鼻孔张大，呼吸变得急促起来。蓝洛洛的手心怎么会出现水流？他不是原来那个卑微懦弱几棍子打不出一句话的蓝洛洛，他是妖怪。胡心莲一下子明白了为何府中的库房突然被搬空，为何平日里被欺负到尘埃里的人突然变得强势霸道，明白了为何一个从没出过庄子的乡下丫头会医术会功夫，明白了为何明明覆盖半张脸的黑色胎记消失了。你不是人的话还没出口，胡心莲就被蓝洛洛直接用了个小法术给催眠了。我娘是不是还活着？她现在在哪里？看着已经变得恍惚的胡心莲，蓝洛洛继续问刚才的问题。已经从狼群的惊吓中回过神的冯嬷嬷也一个箭步冲了过去，刚想开口说话，被蓝洛洛抬手阻止了。冯嬷嬷强忍着心中的愤怒和激动，眼睛紧紧地盯着胡心莲的嘴。胡心莲此时像是陷入了回忆之中，脸上挂着一抹狠毒的笑。你娘她的确没死，当年她确实是难产没了气息，谁知在放入棺材的第2天人便醒了过来。当时我看灵堂之内除了我们主仆再无他人，便和嬷嬷一起将你娘从棺材里带了出来，偷偷将人送到了乡下的庄子。那个庄子你也知道，就紧挨着当年你长大的那个庄子。胡心莲一口气将自己当年做过的事情，包括后来每年都要2次去庄子上刺激一下上官营的事情，全都说了出来。在场的人听了这令人发指的事情，再一次对胡心莲的恶毒有了一个更深一层的认知。都说最毒妇人心，这毒妇做出的事直接震得他们久久不能回神。通过胡心莲的交代，他们大致了解到被送到庄子上的上官营身体还没养好，就被逼着整日做活，每日做不完的活，受不完的虐待，更是每日吃馊了的饭菜，嗓子被毒哑，一只眼睛被扎瞎，面容被毁。怎么就能有如出蛇蝎妇人，将母女2人分别关在不同的庄子，让母女2人明明生活得很近，却10几年未曾见过一面？你这个毒妇，竟然如此虐待我家夫人，打死你！冯嬷嬷一想到这些年她从小陪着长大的小姐遭遇了这么多的非人虐待，她的一颗心都被揪得生疼，拳头一下一下打在胡心莲身上，愤怒的她现在恨不得生吃这个毒妇的肉，喝她的血。其他人不仅看向胡心莲的目光变了，看着蓝泽浩的眼神更是嫌弃的不要不要的。这个男人当时是有多眼瞎，能将榆木当珍珠？这胡氏当时是给他灌了多少迷魂汤？柳州首富家的小姐背靠着岳家那么大的财富，他居然能将人冷漠对待至此，活该他现在死儿又死女，这就是报应。刚刚怎么就没被野狼咬死呢？知道胡心莲将该说的都说了，蓝洛洛将胡心莲恢复了心智。胡心莲，我娘的下落已经知道了，现在你可以安心的上路了。不，胡心莲疯狂地摇头。刚刚从死亡边缘转了一圈的他，现在不想死了，他想活着。蓝洛洛，你就不怕我现在
将你的真实身份说出去吗？脑子还不清楚的胡心莲还想着用蓝洛洛是妖孽的事情拿捏他一下。蓝洛洛捏住胡心莲的脖子，将人从地上提了起来。你的命现在由不得你做主，姑奶奶现在就送你上路。胡心莲的脸因为喘不过气憋得通红，双手不断的去扒蓝洛洛的手，嘴里呜呜的说着什么，可惜他再也说不出来了。蓝洛洛手下一个用力捏碎了胡心莲的喉咙，随即将人甩到了那一堆野狼的尸体当中。原本还想着留着他一条性命以后慢慢折磨，蓝洛洛突然意识到这样的人活着就是浪费空气，浪费粮食。一想到将来和这样的人呼吸一片空气，蓝洛洛就觉得一阵恶心，还是将人弄死一了百了的好。众目睽睽之下将人杀死，现在没人觉得蓝洛洛做的不对，他们甚至还感到十分解气，恶人得到了他应有的惩罚。蓝泽浩为了表达自己的愤怒之情，忍着对野狼的害怕，上前狠狠地踢了胡心莲的尸体几下。洛洛，这毒妇做的事情爹都不知道，爹也是同你一样，刚刚才知道你娘还活着。爹当年要是知道你娘没死，爹一定会好好找大夫给你娘医治，也一定不会将你送到庄子上的。都是这个毒妇，这些事情都是他做的，也是被蒙在鼓里，被人欺骗了啊。蓝家二房现在只剩他了，至于那还剩下的2个小妾和几个庶女，他暂时还没放在心上。他现在要做的就是获得蓝洛洛的原谅，让蓝洛洛重新接纳他这个父亲。毕竟那些曾经得罪过蓝洛洛的蓝家人差不多都死了，他心中的气应该可以消了吧。蓝洛洛直接逼近蓝泽浩，抬手就是一巴掌扇了过去，想让我原谅你？你这个渣男根本不配，以后给姑奶奶有多远滚多远。媳妇儿，不是给你说过以后再动手的事情让相公来做吗？沈彻赶紧拉过蓝洛洛的手查看，手都打红了。第115章，老规矩。沈彻一脸嫌恶的看着被打得发懵的蓝泽浩，你这样的烂人真是丢男人的脸，赶紧滚，少在这玷污我家洛洛的眼。蓝泽浩捂着被打肿的脸皮，也不敢再放一个，便灰溜溜的躲到一边。对于胡心莲那具还未冷透的尸体，他是连看都没看一眼。看着蓝洛洛那一张冷脸，即便是离得有些远的人都能感受到蓝洛洛身上的寒气。那些被狼咬伤的人硬是害怕的噤了声。媳妇儿，这就让飞影联系人去救岳母。不用，我要亲自去救我娘。蓝洛洛努力平复了一下心中的怒火，今晚他就去京城将原主娘救出那个魔窟。10几年的折磨，他都不敢想象人会成什么样子，以最快的速度将人救出，他娘才能少遭罪。没有谁能比他的速度快。他要让所有参与折磨虐待他娘的人都要得到应有的惩罚，他娘受过的那些苦和折磨，他要加倍的还回去。嫂子，你别难过了，现在知道上官大娘还活着人在哪里，你们母女很快会见面的。沈婉静停顿了一下，思索了一下该怎么称呼上官莹，称呼兰夫人肯定会让嫂子感到膈应，还是不要犯了嫂子的忌讳才好。吴佩瑜将蓝洛洛揽在怀里，拍了拍她的背，好孩子，娘知道你很难过，知道你想尽快将你娘解救出来，这事还是要交给彻儿，让他安排人去办。蓝洛洛刚刚因为愤怒而紧绷的身体在吴佩瑜的安抚下慢慢放松了下来。另一边，官差们正在统计死伤的人数，这场野狼袭击又死了6个人，伤了20来个人，这才走了一半的路程，总共死了20来个人了，后面的路程还不知道会遇到什么危险，还有那些受伤的人也不知道能不能挺过去。官差们的心又往下沉了一些，感受到蓝洛洛身上的气势发生了变化，光头里这才鼓着勇气过来。沈夫人，不少人受伤了，能不能劳驾您给处理一下？还有这些野狼要怎么处理？要换以前官差们想怎么处理便怎么处理，没有人敢说二话，就是有也没什么是一顿鞭子解决不了的。现在风水轮流转，他们在蓝洛洛面前不仅没有主导地位，还要处处依附他。这些狼可以说全都是蓝洛洛和那2个侍卫杀死的，现在他们没有那个决定权。虽说狼群袭击人的时候，那时候大家都很害怕，但是现在看着地上散落的一只死狼，不少人都开始琢磨着怎么吃了。那可都是肉啊，特别是一路上吃硬饼子的蓝家那些人，口水都要流到地上了。但是蓝洛洛没有发话，他们谁也不敢动。就算是蓝洛洛一口狼肉都不给他们，谁也不敢吭一声的。不少人都被狼咬伤了，他们都希望蓝洛洛能给他们看一下伤。现在官差主动询问蓝洛洛了，大家都期待的看着蓝洛洛，一时间感觉伤口更疼了。蓝洛洛看了一下，受伤的大部分都是蓝家的人，吴家也有几个人受了伤，眼下肯定是要先紧着吴家人。老规矩，丢下3个字，蓝洛洛便没在理光头里，找了个比较宽敞的阴凉地。蓝洛洛招呼吴家那几个受伤的人过来处理伤口。老规矩，光头里摸着自己的光头思索，那就是只要狼皮不要狼肉，依旧只治疗自己看着顺眼没有过节的人。肯定就是这样的。光头里自认为他还是有些了解蓝洛洛的。沈夫人，
那小的就将受伤的人筛选一下，让他们过来找您处理伤口。还有，刚刚忘了说了，还有诊费一个人200文，没银子可以先打欠条。虽然他不缺银子，但是他付出了劳动就要收到相应的酬劳，不能让那些人觉得他为他们治伤是理所应当的。蓝洛洛将治疗伤口需要的药材找出来，直接扔给光头里。这些是萧炎止血的药材，让人照着去采吧。蓝家那些烂人不要过来脏了姑奶奶的手，命大的扛过去，抗不过去那就是活该。受伤的吴家的几个人和部分蓝家人很快就被处理好了伤口，吴家人当下就给了诊费，蓝家人手里没有银子，都打了欠条。至于被列入黑名单的人，只能自行采了草药，凑合着自己处理伤口。同蓝洛洛有过节的人早就料到自己会被区别对待，只有在别人采药材的时候睁大眼睛看是哪几种药材，自己或者让家人去采药进行自我救治。因为有那么多野狼要处理，官差们直接让没有受伤的人全都下手处理狼肉，狼肉全都分割成一条条的，烤成肉干。烤肉干既方便携带又容易保存，下了山他们还要走不少的距离才能到最近的县城去采购补给，这些野狼正好解决了他们几顿口粮。至于那些狼皮，完整或者破损较小的光头里都挑了出来，直接给了蓝洛洛，剩下的那些不太好的狼皮官兵们则自行留下了。等天冷了做个狼皮靴子或者狼皮手套、围脖帽子都是可以的。处理完这些野狼已经是1个时辰之后了，官兵们再次催促着众人赶紧下山。等快到当初骑马车走路上山的地方，蓝洛洛探出神识感受到周围没有人，他便将之前收到空间的马车都弄了出来。嫂子，你快看那里，那是不是咱们的马车？沈婉静看着不远处的大树中显露的马车一角，不太确定地询问蓝洛洛。蓝洛洛顺着沈婉静手指的方向看过去，然后故作惊讶地说道：哎，还真是，没想到过了这么多天，咱们的马车还在这里。太好了，娘，嫂子，咱们又可以坐马车了。看来咱们还是很幸运的，马车放在这里都没有丢。等走到近前，官兵们惊喜地发现他们的马车也还在，就连当初留着马车上的那些东西也完好无损。现在没什么比失而复得更让人开心的了，因为马车还在，官差们原本郁闷的心情一下子好了不少。就连走在后面慢腾腾的那几个人官兵都不再催促了，只是等大家下了山，看着官道上的情景，再一次让人们的心情又变得不那么美好起来。第116章，幸好我们有马车。我们要这么躺着泥浆赶路吗？只见官道上看着一片狼藉，没过脚踝的泥浆，到处散落的枯枝断木，还有从山上滚落的大小石块。马车想要过去，只能先将路上的障碍物清理了。没办法，官兵们只能让那些没有受伤的人都开始清理路上的杂物。走走停停，直到天黑，他们才走到一个村子。这时绝大部分人已经狼狈得不成样子，身上脸上到处都是泥浆，不知道的还以为他们在泥浆里打过滚。嫂子，幸好我们有马车，不然肯定也是满身泥浆。沈婉静再一次庆幸他们的马车没有丢，现在身上还能保持干净的只有蓝洛洛他们了。有实力有能力，没人敢对他们坐在马车上不动手干活说一个不字。官差们看着不远处的村庄，催促着人们快走，今晚在这个村子借宿一宿，大家都走快点。只不过等他们走动村口，发现村子里家家户户都是家门紧闭。吴佩瑜在马车上看着不见一丝亮光和烟火的村庄，洛洛，这村子怎么看着像没有人一样？应该不会，等官兵们问问就知道了。蓝洛洛通过神识知道村子里有人，而且官兵已经去敲离得最近的那户人家的门了。只见官兵敲了半天的门，院子里才响起一道男人的怒喝声：你们这些流民赶紧走，你们自己的家被洪水冲毁了就来祸害我们，告诉你们今日老子跟你们拼了。大门打开，只见冲院子里冲出来几个拿着锄头菜刀的汉子，只是在看到门外站着的是穿着官服的官差时，手里的武器都定格在了半空。官爷。男子赶紧将手里的锄头放下，又赶紧的解释了一句：官爷对不住了，刚刚还以为敲门的是那些流民呢。敲门的官差摆了摆手，表示自己不在意。你们村里的村长可在？他家在哪里？官爷您找村长啊？草民带您去。在村民的带领下，官兵很快找到了村里的村长，得知是押送流放人员的官差想要在村子里借宿时，村长一脸的为难。官爷，不是草民不让你们住，只是这一路上你也看到了，这次大雨冲毁了村里的不少房屋，村子里怕是没有足够的空屋。村里的情形官差也看到了，知道村长说的是实情，无妨，只要找块足够干燥的宽敞的空地就好。宽敞干净的空地，村里那就只有打谷场了。村长将人带到村子中央的打谷场后，又小心翼翼地说道：官爷，若是不嫌弃的话，草民家里还有2间空屋，官爷可以在草民家中将就一下，能有屋子睡总比在外面露宿要好。官差连忙答应下来。100来人进村，还是弄出了不小的动静，不少人家都趴着墙头往外看，
看到村长和几个官差走在前面，便都缩回了脖子。看样子是押送犯人的官差来村里借宿了，只要不让流民过来抢东西就好。关好自己的门窗，村民们返回自家屋里，安排好那些人，留下几个官差看守那些犯人。光头里带着其他官差去村长家里借宿。临走之前，还特意问了蓝洛洛：“沈夫人，你们要不也跟我们一起去？2间屋子，我们挤一间，另外一间给你们。还是不用了，我们就睡马车上就好。”蓝洛洛拒绝了光头里的好意。那村长家里也不宽敞，还不如在自己的马车里睡得舒服。被狼群惊吓又累了一天的人，看到干净的晒谷场，直接就躺在了地上，没人在意身上脏不脏，地上潮不潮。夏天的夜里，伴随着蛙叫虫鸣，整个村子渐渐陷入深睡之中。听着周围响起的呼噜声和呼吸声，蓝洛洛打算去实施他的救人计划了。只是一转头就对上了沈彻那双神采奕奕的眼睛：“你怎么还没睡？媳妇儿，你是不是要去救岳母？能不能带着我一起？到时候收拾坏人的事情交给相公来做。”蓝洛洛思索了一下，反正空间的事情沈彻都知道了，就是带着他一起也无妨，正好再让他长长见识。带着你去可以，但是你不能拖后腿，必须什么事情都听我的。一听同意带他一起，沈彻高兴地抓着蓝洛洛的手，跟只哈巴狗一样连连点头，保证什么都听媳妇儿的。蓝洛洛将沈彻带进空间，然后施展术法瞬移到了京郊之前他长大的那个庄子外面。现在他的能力只能瞬移到他以前去过见过的地方，若是一个陌生的地方，暂时他还没有那个能力。蓝洛洛看着不远处的另外一个庄子，那就是他娘被囚禁的地方，再次瞬移到了庄子里面，站在一处高地，在庄子里观察了一下，很快锁定了一处比较气派的青砖瓦房，那里肯定是庄头住的地方。到了大门外，先将沈彻从空间里带了出来，看着周围陌生的环境，沈彻有点不确定地问道：“就是这里？这么快就到了？”感觉他才进空间几个呼吸的功夫，还没来得及在里面走一步，就又被带了出来。到了。说完，蓝洛洛一脚就踹开了院子紧闭的大门，哐当一声，木头做的大门直接倒在了地上。媳妇儿不说了，动手的事情交给相公做吗？你怎么能这么不说一声就动脚了呢？沈彻幽怨地看着蓝洛洛。乖，这大门太厚，你踢不动，等会让你踹房间的门。沈彻看着1掌厚的大木门，行吧，他确实力气不够，不能一脚将大门踹倒，心里暗想着以后还是要多吃多练，增加力气。巨大的动静将房里睡得正香的人吵醒了，一个女子紧扒着身边的肥胖男子：“爷，外面什么动静这么大？都吵醒人家了。”肥胖男子揉了几下朦胧的睡眼，两手又开始在女子身上胡乱摸着，管他什么声响呢，没准又是哪只野狗碰倒了什么东西。既然醒了，那就别睡了，让爷再好生疼你一回。女子嘤嘤一声，发出一阵娇笑。听着屋内的动静，蓝洛洛呸了一声，这人心可真大，真是太辣耳朵了。蓝洛洛戳了沈彻一下，示意他去踹门。接收到媳妇儿的信号，沈彻红着一张俊脸，一脚踹开了房门。屋内的女子啊的发出一声尖叫，肥胖男子气得破口大骂：“他娘的，哪个这么不长眼，敢打扰老子的好事？”第117章，这是你们下地狱的地方。蓝洛洛和沈彻径直走进屋子，蓝洛洛一鞭子甩出去，将肥胖男卷着拖到了地上。就是姑奶奶打断了你的好事。床上的女子惊恐地看着屋里的2个人，抓着手里的被子缩在床角：“来人啊，不想死的赶紧闭嘴，信不信姑奶奶先割了你的舌头？”蓝洛洛一个眼刀子扫向大喊的女子，女子被蓝洛洛吓到了，紧紧地闭着嘴巴，将自己埋在被子里，不断地哆嗦。肥胖男忍着身上的疼，眯缝着一双老鼠眼，不善地盯着屋内的不速之客：“你们是什么人？想要做什么？”蓝洛洛刚要说话，便被沈彻拉到了身后。这么辣眼睛、肥胖油腻的身子，还是让他的眼睛受荼毒好了。幸亏他跟来了，不然他媳妇儿得自己一个人面对这么一堆又丑又老的肥肉。沈彻扯下床边的纱幔，扔到了肥胖男身上。上官莹被关在了哪里？上官莹是谁？肥胖男脱口而出，随即又拧着脸呸了一声：“你们擅闯蓝家的庄子，还弄坏了房门，信不信老子大喊一声，就能让你们踏不出庄子一步？”蓝洛洛又是一鞭子抽在男子肥胖的身体上，肥胖男惨叫一声，一道白肉顺着鞭痕翻了出来。姑奶奶倒是看看是你的嘴快，还是姑奶奶的鞭子快，今日姑奶奶就将你这庄子踏平。说着，又是一鞭子抽了下去，这一鞭子抽在了肩膀上，鞭子尾部扫过肥胖男的一张大胖脸和嘴，一道鞭痕横穿在肥胖男的脸上，嘴唇被抽得登时肿了起来，跟顶着2根香肠一样。听着鞭子啪啪的声响和男子的惨叫声，床上的女子抖得更厉害了，说：“被胡心莲那个毒妇关在庄子里折磨的蓝家夫人在哪里？”肥胖男捂着疼得火辣辣的嘴：“你们想要救那个丑哑巴，告诉你们做梦！我表妹可是说了，没她发话，谁也不能将那哑巴放出庄子一步。”肥胖男原来是胡心莲姑姑家的表哥，一人得道鸡犬升天，
自从胡星莲在兰家上位成功以后，便将当时兰家面积最小的一个庄子交给他管理。为了能让这个表哥安心的待在庄子上看管上官营，胡星莲更是偷偷将这个庄子过户到了肥胖男名下。这也是为何兰家抄家后，这个庄子没有被没收的原因。呵呵，你表妹，你怕是不知道，你表妹现在已经在18层地狱，正在享受油锅烹炸呢吧？你说什么？我表妹死了？你胡说！肥胖男因为震惊，嗓音都不自觉的大了一些。你表妹就是姑奶奶用这只手捏碎了喉咙，然后扔进了野狼堆里，嗷的一声，野狼一扑而上，瞬间你那表妹的身体便被野狼撕得粉碎。姑奶奶耐心是有限的，快说人被你们关在哪里了，不然姑奶奶将你们全都弄死。我数3下，3、2、1，还没出口，床上的女子急了，她还年轻，她还不想死。我说，求求你不要杀我。那丑兰家夫人被关在牛棚那边，下来带路，顺便将庄子上所有的人都喊过去。女子哆嗦着手，将衣服胡乱套在身上，下床的时候脚下一软，没站稳一下，摔倒在肥胖男的身上。你个小贱人，你敢去，信不信老子弄死你？肥胖男龇牙咧嘴的威胁着女子。沈彻直接一脚踢在肥胖男的下巴上，呱噪。肥胖男被踢得上下牙一碰，舌头被咬掉了一小截，血顺着嘴角流了出来。女子慌乱的爬起来，女侠，壮士牛棚在这边。女子害怕的在前面带路。蓝洛洛又抽了肥胖男一鞭子，你个肥猪麻溜的起来跟上。只有一个草棚顶子的牛棚内，里面拴着2头老黄牛，一个消瘦的身影缩在牛棚一角，身下铺着一堆稻草。听到有脚步声传来，地上缩着的人影像被受到惊吓的兔子一样，一个机灵从地上翻身站了起来。人还没走近，就听女子的声音不断传来，那是声音，让人听不清在说什么。但是蓝洛洛却好像懂了，女子好像在求饶，不要打，我这就起来干活。一时间，蓝洛洛就有一种想要抱着人哭的冲动，胸口压抑的要喘不过气，嗓子里像被人塞了一团棉花一样难受。这就是原主的娘。很快，庄子里那些胡星莲安排的人全都聚集到了牛棚这里，不少人都是一副没睡醒、被人扰了轻动的样子，有几个更是将心里的抱怨都说了出来。庄头，大半夜的不睡觉，将人都喊到牛棚作甚？庄头，你这做的也太不地道了，你自己晚上不睡觉，还想让我们这么多人都陪着你，赶紧说有什么事？是啊，说完了好回去接着睡啊，就算是要折磨这哑巴，也得让人喘口气啊，小心一不小心将人弄死了。天黑大家都看不清楚肥胖男的凄惨模样，受了重伤的男人又站在那里一言不发，这样人们更加不满了。直到几个火把点燃，在火光的映衬下，一个脸上身上都是血的人才落在众人眼中。娘鬼啊！一个婆子大叫一声，蓝洛洛一鞭子抽在树上，啪的声音在夜里格外刺耳。2头黄牛都有些情绪暴躁了，嘴里不断的哞哞出声。你们都是胡星莲安排在这里的人，这人的这副惨样也是你们做的。大家这才惊觉，这里多了2个陌生人，还是一男一女2个生的极美的陌生人。为了能免于被打被弄死，同肥胖男一起的女子继续开口，女侠，人都在这里了，在场的人都曾欺辱虐待过兰家夫人。不等众人说话，蓝洛洛一鞭子扫过去，在场的6个人全被鞭子抽得哇哇大叫。好你个吃里扒外的小骚货，竟然连同外人来庄子里捣乱！刚刚惊叫的婆子开始指着女子破口大骂，还有你敢在这里撒野，知不知道这里是什么地方？婆子将矛头又对准了蓝洛洛。蓝洛洛拿着火把唰的一下对到婆子面前，这是你们下地狱的地方。噗噗的火苗引燃了婆子头上被风吹起的头发。我的头发！婆子跳着脚开始拍打头发上的火苗，一股燎毛的味道在空气中弥漫开来。蓝洛洛冷眼看着几个人，其他人对上那能冻死人的目光，心里都是一突，一股不好的感觉涌了上来。第118章，女儿来接您了。蓝洛洛将目光转向缩在角落的上官莹，火把的亮光加上月光，上官莹的模样清晰地映进了蓝洛洛的眼中。蓝洛洛只觉得一股怒火腾的又从心里窜了起来。只见上官莹脸上布满了纵横交错的伤痕，那些伤疤就像一条条蜈蚣，就伤中还夹着新伤。一道还未愈合的伤口从左眼角一直到下巴处，上面还挂着几滴血珠，想必是晚上才被划伤的。还有右眼，上下眼皮已经粘连在一起，整个右眼都是皱巴巴的。其他露在外面的肌肤，双手、脖子也一样都是伤痕。看着蓝洛洛靠近上官莹，以为又是来虐待她的，缩在角落不断的摇头，用手挡在身前。那惊恐又无助的呜呜声，听得令蓝洛洛的心疼的厉害。蓝洛洛在上官莹面前站定，慢慢的蹲下身子。不用怕，我是洛洛，蓝洛洛，我来接你回家。女孩那温柔清脆的声音一下子闯进上官莹的耳朵里，她有多少年没有听到过这么好听又充满善意的声音了？不对，她说什么？洛洛，回家？上官莹的呼吸一滞，
慢慢的抬起头，眯着一只眼看向眼前这个漂亮的如同精灵的女孩。看着那有些熟悉的面容，恍惚间上官莹好像看到了当年还天真烂漫的自己。上官莹有些不相信自己看到的，抬起那满是老茧和伤痕的手，使劲揉了一下那一只能是雾的眼。是他的女儿洛洛吗？他的女儿来接他回家？女儿已经逃出了胡心莲那个蛇蝎毒妇的魔掌了吗？上官莹之所以能这么多年忍受那些非人的折磨，苟延残喘，没有尊严的活着，就是因为胡心莲拿他女儿的性命威胁他。为了女儿能活着，他只能任由那些人欺辱。啊呜啊啊！上官莹在问，你说的可是真事？你真的是我的女儿洛洛吗？蓝洛洛呼出一口气，忍下眼里的酸涩，伸出手扶住上官莹的胳膊，慢慢将人从地上扶了起来。喉咙里噎得生疼，等那股疼静下去，蓝洛洛才开口：娘，女儿来迟了，女儿来接您了。一声娘让上官莹的身子颤抖了一下，呜呜，浑浊的眼里慢慢盈满水汽，一滴泪顺着脸上的伤痕滑落。上官莹颤巍巍地伸出手想去摸蓝洛洛，又猛地收了回来。她的手又脏又丑，不能脏了女儿的衣服。蓝洛洛直接将人抱了个满怀，上官莹感受着身上传来的温度，这才相信眼前的一切都是真的。小心又小心地慢慢抬手搂住了蓝洛洛的后背，压抑的哭声不断在牛棚里传出，就连刚刚还暴躁的老黄牛都安静了下来。两头牛都看着整日与他们相伴的上官莹，牛眼里湿漉漉一片。感觉到自己的肩膀湿了一片，蓝洛洛这才拍了拍上官莹的后背：娘，我们现在离开这里，不过离开之前，您要亲眼看着那些恶人经历一遍您受过的苦。看着没人注意到自己，肥胖男弓着身子想要逃跑，只是一只脚才刚抬起来，就听到一声差点让他原地摔倒的声音：你想要去哪里？沈彻手持长剑抵住肥胖男的后背，感受到背后传来的凉气，肥胖男一动也不敢动，生怕一剑给他来个对穿。不去，哪里也不去，就是刚刚脚麻了，活动一下腿脚。肥胖男哭丧着脸站在原地。蓝洛洛将人扶出牛棚：娘，您一定要好好看着这些人，看他们痛苦求饶，生不如死。岳母，您先坐下，坐下慢慢看。沈彻不知道从哪里弄来了一把椅子，十分殷勤地扶着上官莹坐下。媳妇儿，先做什么？一听这话，那几个人吓得全都跪在地上，不断的求饶：女侠饶命啊，我们也是被人指使的，都是胡心莲，一切都是他让我们这么做的，求求你放过我们吧。女侠，你将人带走，我们保证一个字都不会说的。蓝洛洛手里把玩着一把匕首，锋利的匕首在火光下闪过一道光芒。蓝洛洛用匕首拍了拍肥胖男的脸，然后从额头围着那张胖猪脸轻轻地划了一圈。肥胖男身子抖得跟个电动小马达一样，若是将手机放身上，估计能增加不少跑步步数。当初我娘也是这么求你们的吧？让姑奶奶猜猜你们是怎么做的？是不是丧心病狂的哈哈大笑，觉得这么做又刺激又好玩？蓝洛洛刷刷刷几下，便将肥胖男的脸划得血肉模糊。肥胖男捂着脸惨叫着，手指缝里不断往下滴血。确实是很好玩，才划了一张脸，还没那么大的刺激感。接下来该你们了。众人只觉得一个人影从眼前飘过，紧接着脸上传来了剧烈的疼痛感。啊，我的脸毁了，好疼啊！蓝洛洛看着眼前几个被毁了容的人，嘴里冷哼一声，这才只是个开胃菜，我娘的眼被扎瞎了，嗓子被毒哑了，还有身上的那些伤，这些你们全都要经历一遍。这些人顾不得脸上的疼，跪在地上不住的磕头求饶：饶了我们吧，我们保证以后再也不做坏事了。女侠，蓝夫人，我们错了，真的知道错了，以后我们就在庄子里老老实实干活，哪里也不去，也不欺负任何人了。蓝洛洛用手扇了扇风，这牛棚的味道真是不怎么好闻，听闻你们之前还逼着我娘去吃牛粪。蓝洛洛往牛棚看了一圈，并没有发现牛粪，想来是他娘在临睡前已经打扫干净了。两只老黄牛像是明白蓝洛洛的意图一样，此时都调转了身子，用屁股冲着肥胖男几个人，然后一堆新鲜冒着热气的牛粪落到了地上。蓝洛洛摸了几下两只牛的牛角，做得不错。再看向几个人，热乎的牛粪知道该怎么做了吗？几个人看了一眼，就差点恶心的吐出来，要让他们去吃。哦，一个婆子开始干呕起来。姑奶奶说了，我娘受的那些罪你们都要来一遍。蓝洛洛甩着鞭子不断的抽打在几个人身上，哭喊声、衣服被抽裂的声音、鞭子声在这夜里显得尤为刺耳。别打了，别打了，我吃。一个婆子受不住了，忍着恶心，抓起一把牛粪就往嘴里塞。其他人见状也只好跟着照做，偶偶的恶心声不断响了起来。接下来就是瞎哑龙一条龙服。第119章，娘，要不要自己亲自动手报仇？蓝洛洛将手里的鞭子递给上官莹，娘，要不要自己亲自动手报仇？上官莹接过鞭子站了起来，看着曾经伤害她的人，扬起手里的鞭子，用尽了力气抽了下去。啊呜啊呀！上官莹边抽边哭喊，一连抽了20多鞭子才停了下来。握着鞭子的手因为用力使那些伤疤更加的明显，尚未愈合的心伤都崩裂开了。
被抽打的几个人蜷缩着身子躺在地上，嘴里不断的求饶。现在他们心里那个悔啊，早知道曾经被他们踩在脚下的人还有翻身的一天，当时他们断不会做得那么绝。忽的他们就明白了，善恶中有报，天道好轮回，做了那么多恶事，现在终是自尝苦果了。娘，觉得出气了吗？没出气的话继续抽，今日一定要让您将这些年受的委屈全都发泄出来。沈彻将自己手里的剑也递上，岳母不用怕，今日您想怎么样都行，就算是将人弄死也无妨。上官莹看看蓝洛洛，又看看沈彻，那颗经历各种非人的摧残，早就千疮百孔的心慢慢的活了过来，满是恨意的眼盯着肥胖男，抓过沈彻手里的剑，冲着那条大肥腿刺了过去。剑身插在肥胖男的大腿上，上官莹松开手后，捂着脸开始呜呜的哭。肥胖男的惨叫声一直就没停止过，现在更是疼得差点晕过去。留在腿上的剑还是颤巍巍的晃动着。蓝洛洛明白这是他娘能做的极限了，没关系，剩下的他来做就好。娘是不是感觉心里好受许多？不用有心理负担，想想您曾经遭的那些罪，这些都是他们应得的。上官莹又哭又笑的点头，然后他看向那个年轻女子，冲着蓝洛洛摇头又摆手，嘴里发出含糊不清的声音。蓝洛洛蹙眉，他娘这是什么意思？这女子没有欺负过他，还是欺负的没有别人多？娘，您是说接下来的惩罚要放过他吗？一听这话，女子像是抓住了救命稻草，抓住上官莹的裤腿，开始求饶。蓝夫人，求求您大人大量饶了贱婢吧，快给这位小姑奶奶说，贱婢没有欺辱过您啊。上官莹嫌恶地抽回自己的裤腿，顺带使劲踢了她一脚。她看着蓝洛洛，指指女子的鞋，又指着自己的嘴。蓝洛洛明白了，在看向女子时，眼神就像淬了冰一样。你居然让我娘舔你的鞋！上官莹别过了脸，她的那些不堪过往在女儿面前都暴露得彻底。女子脸上霎时没了血色，不断的摇头求饶。姑奶奶，贱婢当时被鬼迷了心窍，贱婢不该那样对待蓝夫人。打住，少用蓝夫人这个称呼，恶心我娘！再让本姑娘听你们说一次，就割了你们的舌头。蓝洛洛扶着上官莹在椅子上坐好，娘，将你的鞋伸出来，让她也尝尝舔人鞋子的滋味。女子绝望的跪在地上，不得不做当初她逼着上官莹做的事情，顶着蓝洛洛杀人的目光，只能趴下身子，伸出舌头，一点点舔上官莹那脏破看不出颜色的鞋子。蓝洛洛盯着女子将两只鞋子都舔完，从空间里摸出一把药丸，相公，黑红2种药丸，每人2颗。得了媳妇儿命令的沈彻欢快地接过药丸，顾不得众人的抗拒，一一塞进他们嘴里。药丸入口即化，就是想吐，他们都吐不出来。你阿巴阿巴，一开口才发现嗓子已经不能说话了，他们都成了哑巴。怎么样，这药好不好吃？一颗哑药，一颗毒药。蓝洛洛挑眉戏谑地看着地上几个惨不忍睹的人。一听毒药，众人的脸色都变了。他们是坏，但是他们还不想死。原以为打他们一顿出气就算了，哪知还为他们吃了毒药。放心，这毒药不会要了你们的命，只不过每逢月圆之夜，毒性便发作一次，全身会又痒又痛。一次发作持续7天，先疼后痒，那感觉保准让你们欲仙欲死。相公，还差一项，将他们的左眼都扎瞎，还有再赠送他们一点利息，手筋脚筋都挑了吧。一个有着绝美姿色的女子轻飘飘地从嘴里说出让人胆战心惊的话，蛇蝎美人不禁从几个人的心头飘过。沈彻飞快地拔出还插在肥胖男腿上的剑，在众人还没来得及求饶的时候，就觉得眼睛传来一阵剧痛，紧接着双手双脚的筋都被挑断了。惨叫声吵得2头老黄牛又开始暴躁了，不远处的那个庄子都亮了灯火。娘，满意了吗？若是不满意，咱们还可以继续。蓝洛洛此时化身一个极为孝顺母亲的女儿，今天做的事势必要让上官莹出完心中的恶气。离天亮还早，她还可以慢慢玩，就算是人快死了，她也要给人灌一口鲜泉水，活过来了再慢慢折磨。上官莹嘴里嗯无的点头，看到了女儿又抽打了恶人，现在他们的样子又十分凄惨，她现在满意的很。哼，你们这些杀千刀的下18层地狱都难解姑奶奶的心头之恨，若不是我娘善良，你们还会受到更残忍的惩罚。还有警告你们，谁也别想着自杀，想想你们的家人孩子。若是姑奶奶知道你们哪个受不住寻了短见，哼，那就你们全家一起陪你下地狱啊！想当初胡心莲那个毒妇应该就是这么威胁他娘的吧？娘，我们走，离开这里，相公将牛牵着，牛都不给他们留下。临走之前，蓝洛洛蓦地想起来虾雅龙一条龙服务还差了个龙，一手挥过去，几人耳膜剧烈。看着3人离开饱受折磨的几个人再也受不住，都晕死了过去。蓝洛洛和沈彻扶着上官莹很快消失在夜色里。庄子外，蓝洛洛拉着上官莹的手说道：娘，我带您去个地方，那里有山有水，不缺吃的，空气和温度都非常适合您，只不过目前只能您一个人先生活在那里，每日洛洛忙完了会去给您治伤，您同意吗？蓝洛洛心想，
就算不同意，他也会将人弄晕了放进空间，只有这样他才能没有后顾之忧。上官莹点头，他有什么不同意的？他苟延残喘的活了10几年，不就是为了他的女儿吗？原本以为这一辈子就这样了，哪知上天垂怜他，等到了女儿，将他救出了地狱，还给他报了仇。对于蓝洛洛的话，他当然是没有意见，只要是能和女儿在一起，他怎么样都无所谓，哪怕为了女儿，让他现在去死也会毫不犹豫。蓝洛洛拉着二人直接就进了空间，上官莹睁大着一只眼，刚刚明明还是黑夜的，怎么转眼间就见到了鸟语花香？娘，是这样的，这是洛洛的秘密基地。蓝洛洛的一番解释，上官莹这才恍然大悟，没想到他女儿因祸得福，有了这么大的造化。第120章，道歉和挨打，今天必须选一样。蓝洛洛想着他娘这么多年肯定都没有好好吃过一顿饭，先给上官莹安排了一顿简单又营养的饭菜，瘦肉粥、鸡蛋、热乎乎的小笼包，这些东西对于他娘这样常年肠胃虚弱的人比较好。上官莹吃着热乎又鲜美的饭菜，又是一阵眼睛发酸。这么多年，他都快要忘了肉包子是什么味道了。上官莹将包子推到蓝洛洛和沈彻面前，示意他们也吃。他真是做梦都没有想到，这辈子还能有和女儿同桌吃饭的时候。现在就是让他去死，他也会是笑着满足的。洛洛，岳母身上的那些伤，还有眼睛和嗓子，还有没有治好的可能？沈彻看着岳母这个样子，心里也是难受的很。曾经腿瘸的他，能感同身受到岳母自卑的心情，这样的他将来怎么愿意去面对外人？若是岳母能治好，哪怕只是将脸上那些伤痕治好了，相信岳母是乐意去接触外人的。以后和他娘做个伴儿，也是一件很好的事情。看着上官莹的疑惑，沈彻又解释了一句：岳母您还不知道吧，洛洛的医术很厉害，之前彻儿的瘸腿就是洛洛给治好的。您看现在一点都看不来这腿曾经瘸过吧？沈彻怕上官莹不信，站起来转了2圈。娘，您放心，洛洛会治好您的，用不了多久，您就能说话，能双眼视物，能恢复原来的样貌。上官莹听后紧紧抓着蓝洛洛的手，眼神急切地看着他，然后用手沾着水在桌子上写了一句话：娘不怕疼不怕苦，治不好也没关系，娘现在见到你已经很开心很满足了。蓝洛洛反手握住上官莹的手，上面的老茧和伤痕都有些扎手。娘，洛洛现在就给您检查一下。一番检查下来，上官莹的身体真是要被掏空了，气血亏损，寒气侵体，还有严重的妇科病，大小毛病一堆，嗓子声带受损，右眼眼球破裂。这些对于别人来说治疗是难如登天的事情，于蓝洛洛而言简单的很。空间里的仙泉水就有重塑肌肤的作用，再加上他珍藏的生肌丸、修复丸和美颜丹，治疗上官莹的那些伤不过是分分钟的事情。检查完，蓝洛洛便将修复丸拿了出来。娘，将这颗药丸吃下，您身上的那些隐疾很快就会痊愈。至于生肌丸和美颜丹，过段时间再吃也不晚，给他娘一个慢慢适应的过程。看着上官莹吃了药丸，将人安顿好之后，蓝洛洛便瞬移回到了马车上，然后将沈彻又带了出来。至于上官莹，在他们没有到达流放的之前，便一直生活在空间当中，等出空间之日，便是他重生之时。黎明前的夜总是最黑暗的，但破晓即将为等待他的人来临。月落日升，伴随着鸟叫声，沉睡了一夜的村庄渐渐苏醒过来。躺在马车上闭目养神的蓝洛洛和沈彻被一阵吵闹声扰了清梦，外面发生了何事？你躺着，我出去看看。沈彻已经坐了起来，要下马车。算了，天都亮了，跟你一起去外面看看。蓝洛洛和沈彻一起出了马车。原来是村民们因为用水问题同流放队伍的一部分人起了争执。村中唯一的一口水井正好在晒谷场的西北角，是村民生活用水的来源。清早来井边打水的村民看到某些流放的人围在井边，将一桶桶干净的水用来冲洗身上的泥浆。平日里惜水如命的村民立马变得不淡定了。你们在做什么？一个挑着扁担的大汉怒吼了一声。要命啊，干干净净的水就这么白白浪费了，这些水可是能让我们一家用好几天呢。一个上了岁数的婆子痛心疾首地指着那些人开始控诉。你们可知道现在干净的水源有多珍贵吗？平日里我们都舍不得多用水，一瓢水洗菜、洗碗、擦桌子，最后才倒入菜地里。婆子心疼地看着湿乎乎的地面，一场洪水让多少人没有干净的水喝。你们倒好。婆子捂着心口，哎呦天爷啊，这些罪人就不应该让他们活在世上。被人指着鼻子骂的几个蓝家人脸色黑如锅底。以前他们在京城有普通百姓望尘莫及的高贵身份，哪个敢在他们面前这么无礼？流放后他们被官差打骂，被欺压到了尘埃里，因为那是拿捏着他们命脉的官差，他们不敢反抗。此时看着曾经那些他们最瞧不起的贱民，竟然因为几桶水当面这么毫无情面的骂他们，一时间曾被人狠狠打压的憋屈爆发了出来。你们这帮贱民以前连给爷提鞋都不配，
不就是几桶水吗？这水大爷今天就是浪费了，你们能怎么着？说着提起一桶水就要继续冲洗身上的泥浆，被那个壮汉一把抢过水桶，然后将人推了个屁股蹲。都被流放了，那就是犯人、罪人、最低贱的人，是人人喊打的过街老鼠，信不信老子现在就打你？壮汉便啰袖宣拳，被推倒的人也从地上爬了起来，握紧了拳头，准备大干一场。蓝洛洛和沈彻过来，正好看到这一幕。你敢打他一个试试？确实只是几桶水，既然你们这么喜欢摆大爷的谱，那就拿银子将这几桶水买下来。蓝洛洛的话让刚刚还在村民面前耀武扬威的人立马没了气焰，都耷拉着肩膀低着头缩在一边。银子？他们哪里来的银子？干什么呢？想挨鞭子是不是？这时几个官差也跑了过来，大声呵斥着几个人：官爷饶命，小的们再也不敢了，小的们这就走。几个人灰溜溜的想溜走，却不想又被蓝洛洛喊住了：站住！你们浪费了村民这么多水，就没个说法吗？是给银子还是拿东西抵？几个人身形一顿，僵硬的转过身子，脸上均是一副要哭了的便秘表情。银子没有，值钱的东西他们更没有。谁能想到因为几桶水让他们惹上了一身官司？我们没东西可赔。几个人小声的嘟囔着：没东西赔就给这些村民道歉，态度诚恳的道歉。蓝洛洛冷眼看着几个人，不道歉也行，那就让人揍一顿出气，反正道歉和挨打今天必须选一样。第121章，快关城门。随后赶来的李正看着地上流淌的谁也是心疼不已。官爷不能怪村民们小题大做，实在是我们村子平时缺水厉害，全村人全靠这口水井养活了。平日里村民将这水井看护的比自己命还重要，更是看不得浪费水的事情发生。因为这口井，我们这些村民才避免了离家背井逃荒外地谋生。一群官差闲物盯着几个老鼠屎一样的人，还愣着做什么？碍于官差和蓝洛洛的压力，几个人十分不情愿地给村民道了歉。本以为道了歉就没事了，哪知几人又受到来自官差的惩罚。皮糙肉厚的滚刀肉挨了那么多打都记不住，这次让你们好好尝尝记性，从现在开始2天不用喝水了。几人一听断水2天，马上开始求饶。2天不喝水，照他们现在的身体状况，那是会要人命的。自作孽不可活，可死也是活该。蓝洛洛挽住沈彻的胳膊：相公，我们回去吧。回头又看了几人一眼，2天不喝水是不会死人的，现在路边都是茂盛的野草，嚼吧嚼吧也能有不少水分。鉴于这几个人浪费水的行为，村民们顶着冒犯官差的风险，自发地安排人看守着水井，并且只允许他们这些人一家只能打1桶水。几个人都悔死了，又道歉又被罚，还要被同乡的人歧视，算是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离开村子3日后，一行人到了青州府，算下来流放时间也有1个多月了，路程走了一半。一路上遇到了不少与他们同路的逃难人员，这些人全是打算去青州城谋生路的。看着蓝洛洛他们带着不少马车，想着马车里可能有不少吃穿用的东西，那些流民没少动抢劫的心思。只是在看到同行的有不少官差，还有飞星飞影那明晃晃的长剑时，刚升起的小火苗还没来得及烧旺便浇灭了。闲来无事坐在马车上的蓝洛洛竖着耳朵听外面那些流民的谈话，这老天爷真是不给咱们老百姓活路，不是干旱就是洪涝，一场大水让咱们成了无家可归四处逃难的可怜人。听说青州知府是个爱民如子的好官，不知道咱们到了青州能不能找到活路，不求能吃饱，每日能有1碗粥喝就好。青州府位置高，肯定比咱们要好过不少。那青州城百姓都说他们的知府大人是好官，这次咱们倒要看看是不是传闻的那样。诸如此类的话不断传入众人的耳朵里。这时光头里骑着马到了蓝洛洛的马车边：沈夫人，等下到了青州城要进城采买，你们需要一同进城吗？光头里觉得蓝洛洛他们还有不少的物资，应该不会再买，但是询问一下，这不是显得他这个人会办事吗？原本这些官差是更愿意在小县城采买的，他们要买的就是米面粮油这些必要的东西，同样的货物县城的物价要比府城便宜一些。这不是赶上了一场洪水，所过之处的县城都是城门紧闭，不允许外人进入，哪怕是他们这些有押送任务的官差也不行。眼见着狼肉干也见了底，天天吃野菜他们也受不了，便也不得不去大城市采购物资。相公，咱们去青州城看看吧，不然干等着也是无聊，他们这一进城少说也要1个时辰，咱们进城找家客栈洗个热水澡也好。蓝洛洛知道在山洞里待了几天，又赶了几天路，吴佩瑜和沈婉静估计快受不了身上的脏了，虽然谁也没有说，但是他有这个能力，就愿意让他们过得舒服一些。蓝洛洛的话说到沈婉静的心坎里了，他们已经有好多天没有好好洗澡了，再不洗自己真是要捂臭了。沈婉静不断的点头：嫂子说的对，大哥咱们就去吧。青州城内杏林医馆内挤满了前来看病的百姓，大家的症状基本都是发热寒战、呕吐、头疼，还有一部分人有腹泻的症状。
医馆里的大夫和药童都忙得不可开交。一个年约40的男子一边给病人把脉，一边擦着额头上的汗。此人正是杏林医馆的大夫林有德，这家医馆就是他家祖传的。医馆吵吵嚷嚷的，跟个菜市场差不多，嘈乱的环境令大夫都不能静下心来给病人把脉。林大夫眉头紧蹙，思索着病人激增就是这2天的事，不止他们医馆，其他医馆同样人满为患。3日前，城里接收了一批难民入城，听说是家乡发洪水逃难过来的。坏了！大夫猛然站起身，这么多人同时染病，肯定是瘟疫，这事得赶紧告诉知府大人才行。只是还没等他出医馆，前来看病的人就倒下了4、5个，嘴里不断往外吐着黑血。救命啊！死人啦！紧接着又有3个人同样口吐黑血，倒地不起。林大夫慌了一下神，立马招来一个小伙计耳语了几句，小伙计飞快地朝着衙门跑去。青州城城门外守城的官兵正在对来往的百姓进行严格的检查。知府大人发话了，城里已经接待纳了一些流民了，为了不给城内的百姓生活造成不便，暂时禁止那些难民进城。而那些投奔过来的难民也不允许他们粗鲁对待，要先将他们暂时安置在城外，每日2餐，官府会安排人施粥。光头里和几个官差赶着2辆马车，再加上蓝洛洛他们的2辆马车，4辆马车堵在了城门口。守城士兵检查了光头里给的文书和录影，1个半时辰后记得出城，不要耽误了时间，天黑是要锁城门的，到点没有出城关，在城内是没人给你们开城门的。士兵将东西还给光头里，又嘱咐了一句，命人将城门开大了一点，将人放了进去。后面跟着的难民想要往里挤，却被士兵们用刀下退了出来。知府大人有令难民暂时还不能入城，为何不让我们进去？都说青州知府是个为民的好官，看来也不过如此。士兵铁青着脸，不许你们这样说，知府大人，城内已经安置了一些难民，暂时没有多余的地方，大人让你们先暂时在城外安置，早晚会有人施粥，不会让你们饿肚子的。不过士兵的话没有起到什么作用，更加激起了那些难民的情绪。凭什么别的难民能进，我们就不能进？就因为我们比他们来得晚吗？对，既是难民就要一视同仁，我们也要进城。兄弟们，咱们这么多人，大家一起闯进去。蓝洛洛听着外面的话摇了摇头，什么时候都有一些总喜欢找事的刺头。不过这些人跟他没有冲突，他就当个热闹看看好了。忽然大街上跑来一队手持大刀的官兵，边跑边喊，快关城门，快关城门。第122章瘟疫。这一队官兵跑得飞快，转眼间就到了城门口。大人有令，从现在开始城门关闭，禁止所有人进出，违令闹事者格杀勿论。话一出，城内城外的人全都大惊失色，尤其是刚刚进城的光头里那些官差，眼珠子都要瞪出来了。怎么就这么倒霉？前脚刚进了城，后脚城门关闭，禁止进出。他们现在出去还来不来得及？蓝洛洛蓦地拍了自己的脑门一下，穿越之前他潜心修仙，两耳不闻窗外事，他居然疏忽了，一时忘了大灾之后必有大益。娘，相公，城内想必是发生了瘟疫。洛洛，你确定是瘟疫吗？这可不能开玩笑，会死人的。吴佩瑜听到瘟疫，脸色刷得白了。蓝洛洛拧眉思索了一下，娘，应该8、9不离10。刚刚那些人不是说之前城里收留了一些难民吗？想必这瘟疫就是那些难民带来的。媳妇儿，你有治疗瘟疫的法子吗？青州城几万的百姓不应该遭遇这样的灾难。沈彻现在最担心的就是这一城的百姓，那都是活生生鲜活的生命。一场瘟疫会让一城乃至一国经济倒退10几年。他不想看到人间惨剧发生，更何况现在他们全家也身处这漩涡之中。这要经过诊断，确定是哪种瘟疫才能对症下药。现在要先去府衙找青州知府大人。作为一个修仙的人，能救下这一城百姓，会给他积累许多功德，说不准还能收获青州百姓的民心。这对于他们将来所谋之事，肯定会增加一大助力。马车内蓝洛洛所说的话，外面的官差没有听到。现在他们已经返到了城门处，去碰碰运气，万一能让他们出城呢？光头里找到刚刚喊话的官兵，陪笑着说道：“兄弟，能不能通融一下？我们是京城负责押送流放犯人的，本想着进城采买一些物资，您看这刚刚进来，能不能让我们出去？”刚刚喊话的官兵叫张强，是青州府府兵的头领。他看了看光头里身上穿的衣服，确实是官差的服饰，算得上是自己人了。大兄弟，不是老兄不帮你，实在是知府大人的命令，谁也不敢违背。看着咱们都是官差的份上，老兄告诉你，城里爆发了瘟疫，你们想出去是不可能了。瘟疫？光头里眼前忽然一黑，感觉天都要塌了。瘟疫，这可是药石无医的绝症。自古以来，但凡遇到瘟疫，都要死好多人，一个城甚至一个国家的人都会灭绝。在位者为了防止瘟疫扩散，都有可能活活将一座城的人烧死。头儿怎么办？我们真的要死在这里了吗？头儿，刚刚我们从那些难民身边经过，我们现在会不会已经感染了瘟疫？我还不想死啊！光头里被同行的3个官差围着，怎么办？他也想知道怎么办。一群麻雀从头顶飞过，
要是他也像鸟一样长了翅膀多好，现在他就能飞出去了。不明情况被关在城外的那些难民，眼看着城门就要关上，都像潮水一样朝着城门涌去。城门关了，就断了他们活着的希望了。好不容易逃到青州城，说什么也要挤到城里去。让我们进去，我们要进城。弟兄们，咱们想要活着就要进城，咱们这么多人一起去撞城门，撞城门，撞城门！眼见着局势就要失控，张强抽出佩刀，直接就砍了带头闹事人的脑袋，断脖处犹如喷泉一样喷出一股血柱。见了周围那些难民满身满脸，看着在地上滚了几圈才停下的头颅和轰然倒地的无头尸体，现场安静了。但凡闹事不服从管理者，皆是此下场。你们老实的待在城外，安心等着官府施粥。哪个再敢挑衅官府的权威，小心做刀下亡魂！张强和一众官兵拿刀指着那些企图闯进城的难民，明晃晃的刀在阳光的照耀下刺得人眼睛睁不开。人群开始后退，他们一时群情激愤，忘了官兵手里的刀可不是吃素的。他们这些什么都没有的难民，拿什么去和官府斗争？好歹官兵说了会施粥，就算是每日一碗粥，也不至于饿死。不少人都乖乖的开始退后，找了个阴凉地方开始缩着。青州府衙内，知府谢仲谦正在奋笔疾书写奏折，青州爆发瘟疫的事情要尽快上报给朝廷，希望朝廷能尽快派太医和赈灾的粮草药材。写完最后一个字，谢仲谦将折子包好，交给信使，800里加急速送去京城。看着信使离开，谢仲谦摸了一把头上的汗。没想到他因为收留难民的一个举动，给青州城带来这么大的灾难。他这个父母官真是万死难辞其咎。大人，不好了，城西的破庙又发现10几具尸体，死状同医馆的人一样。谢仲谦刚想喘一口气，就听到属下又带来一个不好的消息。这像是打开了某个闸门，接二连三有官兵来报，在哪又发现了多少死人，前后不到1炷香的功夫，死亡人数已经上升到了400、500人了。谢仲谦跌坐在椅子上，只做了几息的功夫，复又站了起来，派人先将那些尸体全都抬到城西那处空地处，不论是城内的居民还是难民，全都烧掉。还有本官要亲自去召集城内的大夫去救治病人，你去找人给夫人传个话，就说本官这几日都不回家了，让他自己注意身体，一定要待在家中，不要出门。孙师爷拦住要出去的下人，大人，夫人她现在身子不便，正是需要您的时候，您不能冒险去接触那些病人。唉，谢仲谦重重叹了一口气，本官身为益州之首，遇事理应首当其冲，相信夫人她会理解的。谢仲谦拿起书桌上的茶杯，一连灌了好几杯茶才出门。这一出去，还不知道多久才能喝上茶。城内到处都是四处奔跑忙碌的官兵，一具具盖着白布的尸体被放到马车上，准备送到城西的空地。城内被恐慌的气氛笼罩，有钱的人家都已经开始收拾东西，准备出城避避了。蓝洛洛从空间里拿出了几个白纱布口罩和几副手套，分给沈彻几个人。这是口罩和手套，能起到防护的作用，都戴好。蓝洛洛冲着还陷入绝望中的几个官差喊了一声：“光头，咱们去找知府大人。”光头里听到蓝洛洛喊他，头脑中灵光乍现，他怎么忘了蓝洛洛了？他可是医术高强啊，说不得他有办法能治疗瘟疫。对了，他喊他一起去找知府大人，没2把刷子，他怎么敢去找当地最大的父母官？几个人感觉又看到了一丝希望。第123章，老大夫要须知天外有天，人外有人的道理。知府衙门外，蓝洛洛一行人正好遇到一群从衙门出来的人，沈彻一眼便锁定谢仲谦。洛洛，最中间那人便是青州知府谢仲谦。沈彻虽然装疯卖傻10年，但是各府官员他还是知道一二的。沈彻和蓝洛洛从马车上下来，直接上前拦住了谢仲谦的去路。你们2人拦住本官去过作甚？城内现在不太平，你们赶紧回家，最好待在家中，不要出门。谢仲谦被几个打扮奇怪的人拦了路，不仅没恼，还劝说2人，他将蓝洛洛2人当成了城内的百姓。大人，城内是否爆发了瘟疫？民妇正是为此事而来，民妇会医术，或许会有法子能治疗瘟疫。蓝洛洛直接开门见山的说出了自己的目的。你这小妇人看着年纪也不大，你的医术还能好过城内有几十年看诊经验的大夫？赶紧随你家相公回家去吧，本官现在没有心情同你开玩笑。谢仲谦看蓝洛洛露出的眼睛，猜测他还未满双10，是一点也不相信这他说的话。城内那么老大夫都束手无策的瘟疫，他一个小妇人能懂什么？一旁的光头里那些官差看谢仲谦不相信，立马着急起来。几个人也顾不得身份上的差别，当即对着谢仲谦说道：“大人，沈夫人她真的会医术。大人，她可不是一般人，她是被皇帝流放的康王妃，她身边的男人正是康王。”光头里一着急，干脆利落的将蓝洛洛的身份说了出来，然后又诚惶诚恐的看向蓝洛洛，眼里流露出赔不是和求饶的神色。沈彻直接摘下了脸上的口罩，将自己的容貌暴露在众人面前。谢仲谦听后当即细瞧沈彻，这一看果真在沈彻的脸上看到了鲜黄的影子。
再看沈彻在他面前气宇轩昂，一派坦然自若又睿智的姿态，他还有什么不明白的？皇室的人果真个个都是戏精。谢大人，他说的都是实情。我夫人医术的确高超，沈彻以身上流的皇室血液保证我夫人会治好鼠疫。沈彻爽快地承认了自己的身份。谢大人，你也不想青州城再死更多的百姓吧？我们现在的目的都是一样的，都是为了解救青州百姓乃至整个大许朝的百姓。不过救治百姓我还有一个条件，那就是沈彻凑到谢仲谦的耳边说了一句话。谢仲谦只思索了几息便下了决定，只要全城百姓能平安无恙，谢某人就答应。你们随本官一起。谢仲谦只思索了几息便下了决定，你们随本官一起。都被流放了，为了百姓安危不惜自曝身份，就这份胸襟和气度，他选择相信他们一次。毕竟现在他也没有更好的办法，就算是死马当做活马医，他也要试一次。至于吴佩瑜和沈婉静他们几个人，暂时被安置到了知府衙门的后院一个单独的院子里。而沈彻坚持要跟在蓝洛洛身边给人看病，他不行，但是可以帮着做些熬药分药或者维持秩序的事情。一行人很快到了离衙门最近的医馆，还没进门就闻到一股令人作呕的气味，不少病人又吐又泻，医馆的地上已经一片狼藉。医馆里的小伙计就算强忍着恶心都打扫不过来，况且他们也没有足够的时间去打扫。里面不断有人进来，又有人倒地。蓝洛洛给自己和沈彻用了个小法术，让他们闻不到那些气味。大人，这样不行，得将那些染病的人全都送到一个地方统一安排治疗，还有那些污秽也是传播瘟疫的主要途径，所有人员一定要做好防护。谢仲谦和一众官员都站在门口捂着口鼻，再看蓝洛洛和沈彻竟能做到面不改色，冲这点他们也相信了蓝洛洛的话。地方可以安排，城内有不少空置的大院子可以暂时征用。至于防护，就是像你们这样带着那个奇怪的东西和手套吗？蓝洛洛见谢仲谦同意了，便继续说道，大人，现在您就命人去做这样的口罩和手套，还有这样的防护服，最好用油布制作。这个时代没有那些做防护服的材料，蓝洛洛便想到了用油布代替，有总比没有要强，好歹能起到一些隔离的作用。还要准备大量的生石灰，还有各种药材。蓝洛洛一一说了自己的要求。谢仲谦当即着人去办理。很快，一个适合接纳病人的3进宅子便找好了。谢仲谦下令将所有染病的百姓都挪到那个宅子里，按照蓝洛洛的要求，轻症和重症的病人安排到了不同的院子分开治疗。城内所有医馆加起来总共10几个大夫，此时他们正被谢仲谦问话。各位大夫，可找到了应对之法？大人，此病起病急骤，病情严重，传染性强，我等暂时还没找到合适的治疗方子。一个目测年逾50的老大夫作为代表回了谢仲谦的话。谢仲谦转头看向蓝洛洛，沈夫人，这鼠疫您可有应对之法？一众大夫全都看向蓝洛洛，心里都嘀咕，知府大人，这是病急乱投医吗？他们这些有着数十年治病经验的老大夫都没有法子，一个年纪轻轻的妇人会比他们这些活了几十年的老头子医术高强。老大夫心里有些不服气，再一次强调了一遍，大人，这可是鼠疫，就算是宫里的御医都不一定有应对之法。言外之意就是，你这当官的老糊涂了吗？这小妇人能将药材识别清楚就算不错了，指望她治愈鼠疫，开什么玩笑？蓝洛洛看着老大夫，不错，还知道带块面巾遮脸，可惜那面巾随着他说话就会飘动，起不到什么防护作用。老大夫要须知天外有天，人外有人的道理，一个人有没有本事可不是凭年龄来评判的。您老做不到的事情，说不得本夫人就可以呢。老大夫一听这话就开始气鼓鼓的，平日里他最看不得别人质疑的医术了，这小妇人当着这么多人的面说她医术不如人，真是气煞他也。你个小妇人，羞得口出狂言。话未说完，老大夫只觉眼前一黑，喉咙涌上一股血腥味，咚的一下，老大夫倒地不起，嘴里还不断往外吐黑血。何大夫，糟糕，何大夫肯定是染上鼠疫了。众大夫开始变得焦急，他们当中医术最好的何大夫都中招了，那他们年轻人都撑不过3、5天，像何大夫这50多岁的人，怕是都等不到晚上。如今城内大部分百姓都染上了鼠疫，百姓们更加绝望。大夫都染了鼠疫，谁还能救他们？知府大人已经上书朝廷了，就算等着御医快马加鞭不停歇，也最少要5、6天的时间，他们还能不能等得起？蓝洛洛见状，当即冲了过去，就让这老大夫做他的第一个病人，帮他树立威信吧。第124章，青州城有救了。蓝洛洛将手搭在何大夫的脉搏上，仔细辨别，又翻看眼睛。其实他心里早就有了答案，鼠疫，而且还是最为凶险、爆发率和致死率极高的败血症鼠疫。但是当着这么多人的面，还是要做做样子，不然他都没检查诊断，张口就说鼠疫，谁信？大人，此次瘟疫是败血症鼠疫，鼠疫当中最为凶险的一种。那些已经死亡的百姓一定要集中烧掉，感染的百姓一定要隔离治疗，
每日早中晚3次都要用石灰水对青州城每处地方喷洒消毒，要落实到每家每户，尤其是这座宅子。蓝洛洛边说边拿出银针，快速地扎在何大夫的几处穴道之上，先缓解一下症状，然后又飞快地说出一串药名：水牛角5钱要先煎一下，生地10钱，赤芍、淡竹叶各5钱，连翘钱、黄连、丹皮各3钱，3碗水熬制1碗。对于鼠疫最有效的方法是注射链霉菌的抗生素，但是古代还没有抗生素，他也不能众目睽睽之下给病人注射。若是他现在用了抗生素，等以后再有这种情况怎么办？只能用中药方剂治疗，他开的方子是治疗效果最好的。不等谢仲谦说话，杏林堂的林大夫飞快地去抓药熬药了。各位大夫，为安全起见，本夫人要给你们都检查一遍。若是大夫都病倒了，城里的百姓该怎么办？蓝洛洛说的在理，众大夫都没有异议，其实他们心里也怕。还好经过一番检查，剩下的那些大夫没有被传染，不然大家伙都病倒了，只剩下蓝洛洛一个人给百姓治病，就算是有仙泉水的加持，也得累他半条命。蓝洛洛又开了另外一个能治疗轻症又有预防作用的方子，让人去熬药。等候的期间，谢仲谦命人加急做的防护用品先送过来一部分，在场的大夫每人都分得一套。谢仲谦刚戴好口罩，穿好防护服，就有府兵匆匆来报：大人不好了，城中的那些富商豪绅全都叫嚣着要出城，现在正堵在城门口闹事呢。谢仲谦听后顿感心力交瘁，那些富商豪绅虽然没什么社会地位，可是他们背后都有不同的势力，一个处理不好也会给青州城带来困境。大人，当断不断反受其乱，必要时就要用铁械手段杀1-2个人立威。要知道，瘟疫要是传出去遭殃的，可不单单是青州城的百姓了。一句话，谢仲谦醍醐灌顶，刚刚是他想差了，也想了太多，多谢沈夫人提醒，本官去就回，这里便交给沈夫人了。半个时辰后，林大夫端着一碗黑乎乎的汤药过来，隔着口罩都能闻到药的苦味。林大夫要喂药，被蓝洛洛拒绝了。你先将个人防护做好。蓝洛洛接过药碗，为了能尽快有效果，他又偷偷在里面加了一滴仙泉水，然后让人喂何大夫喝下。一碗药见底，众人都紧张地看着何大夫。2刻钟后，何大夫脸上的黑紫明显消退，呼吸也不再粗重。有效，真的有效！太好了，大家伙有救了，青州城有救了。沈夫人真乃神医，一出手便解决了这么严重的鼠疫。众大夫现在已经对蓝洛洛信服了，他们几日都没救治好一个病人，人家一出手就将在他们看来必死无疑的人从死亡线上拉了回来。虽然现在何大夫还没完全脱离危险醒来，但是这让他们看到了希望。预防的汤药也熬好送了过来，不用人说，那些大夫很是迅速的去盛药，就怕慢一步没了自己的。喝完药的大夫们精神满满，开始同蓝洛洛一起接诊病人。一套望闻问切，蓝洛洛做得飞快，根据病症的轻重，让药童带到不同的治疗室。众大夫看一个的功夫，蓝洛洛能看5个病人，这速度和判断力令他们是自叹不如。半个时辰后，谢仲谦返回，按沈夫人说的，果真没错，在杀了一个带头闹事的人后，其他人都哑了火。还有一个原因就是，自认为没有感染瘟疫的人都渐感不适，想着知府大人说的城内已经有了解决之法，他们出去就是送死。权衡利弊之下，那些人才听从官府的安排，这才让他很快解决了富商闹着要出城的问题。直到天黑，大家伙还一直忙着。此时何大夫也醒了过来，大家都围在何大夫身边询问他的身体状况。老夫这是怎么了？何大夫看着头顶的一圈人头询问。老何，你感染鼠疫了，幸亏有沈夫人将你从鬼门关救了回来。你不知道沈夫人开的方子效果多好，药还是老弟亲自给你熬的呢。林大夫噼里啪啦一通说，将何大夫晕倒之后的事情告诉了他。何大夫将目光投向蓝洛洛，语气十分真诚地给蓝洛洛道歉。沈夫人，是老朽狭隘了，没事就好。你这刚醒，身体还十分虚弱，现在要做的就是好好养着身子，等好了才能和大家一起并肩战斗。蓝洛洛又给何大夫检查了一下，效果很好，已经脱离了生命危险了，再吃几副药便没有大碍了。谢仲谦此时算心中稍稍安定了些许，万幸当时他听了沈彻的话，他的罪孽感可以减轻一些了。其他大夫见此也毫不保留地开始称赞蓝洛洛，幸亏有了沈夫人，不然就凭咱们这些人，不知道还要多死多少百姓。哎，惭愧，一开始老夫还有些瞧不起沈夫人，沈夫人大义真是令我等惭愧。沈夫人年纪轻轻，也不知师承何人，若是可以在下，真想拜沈夫人的师傅为师。蓝洛洛赶紧摆手，让众人停止了说话，这才刚开始，过几天再赞美他也不晚。蓝洛洛从空间里拿出一个香囊，大人，这是用苍竹、白芷等药材做的香囊，佩戴在身上也有防护的作用，可以命人多做些这种香囊，争取让百姓们都能人手一个。还有用生苍术烟熏房间，也能起到很好的消毒作用，且没有毒副作用，就是房间内有人也可以消毒，很适合产妇新生儿那些不宜挪动的人群。
这么大的青州城，肯定有不少孕产妇新生儿，他们的安危也同样重要。谢仲谦听后眼前一亮，这法子好。只是还没开心几秒，谢仲谦脸色又暗淡起来。沈夫人，实不相瞒，城内的药材怕是不多了，等皇帝派人来赈灾，怕是还有等上几天。第125章，尽人事听天命，善护念心方安。大人，若是皇上不会派人，要如何？蓝洛洛心里冷笑一声，等皇帝派人来赈灾，怕是要让人失望了。皇帝自己都自顾不暇穷的叮当响，他都想让别人来赈他的灾了。别说皇帝现在一穷二白，就算他国库充盈，也不会花大力气花用在青州府的瘟疫之上，因为在他看来，这就是不治之症。只有将一城之人全都烧死，才会永绝后患。这不会吧？再怎么说，青州城也有几万的百姓，皇帝不会狠心到放弃整个城池。谢仲谦说着，也有点不自信起来，圣心难测，万一……谢仲谦看向沈彻，皇家之人为了皇位亲人都能杀能流放，若是为了阻止瘟疫，还真有这个可能。谢仲谦开始思索，皇帝真要放弃青州城，他该怎么做？沈彻，看他作甚？他就是那个反面教材吗？谢大人不必担忧，我夫妻2人会与青州共存亡，药材的事我们会想办法解决。谢仲谦苦笑了一下，尽人事听天命，善护念心方安。不管最后结果如何，他做到问心无愧，对得起身上的这身官服就行。蓝洛洛捋了一下额前的碎发，私心里他是希望皇帝拒绝的，这样的话，皇帝丢失的民心便会被他俘获。现在正是他们收拢民心的时候，他空间里有用不尽的药材，他有这个能力保下这一城百姓。皇帝越作死，他们能得到的民心便越多。大人，其实我家相公已经飞鸽传书，让人给青州城送药材了。只不过为了防止送药的人被感染，他们只能派功夫高强的人在午夜将药材空投到府衙门前。蓝洛洛思索半天，才想出个这么个将药材拿出来的法子。沈彻即刻明白了蓝洛洛的意思，顺着蓝洛洛的话道：估计今晚第一批药材就能送到，还劳烦谢大人提前给衙门的守卫打个招呼。谢仲谦心下大喜，有药材有神医，就算到时候皇帝真的放弃青州城，他也不怕了。当下他便郑重地给沈彻、蓝洛洛来了个90度的作揖。沈公子和沈夫人大义，本官代青州百姓感谢您夫妻2人。沈夫人放心，药材肯定按市价购买，绝不能让您2人吃亏。蓝洛洛身子往旁边侧了一点，受了谢仲谦的办理。谢大人，我家相公的朋友说按正常进货价就可。天灾当前，他也要为青州百姓做些事情。3人的谈话没有避着旁人，屋内患病的百姓和看诊的大夫无一不在心中赞叹蓝洛洛夫妻2人。重症治疗室那边传来了大夫和药童惊喜的喊声：大人，沈大夫，你们快来看，这些重症的百姓都醒了。喊声很大，连带着院子外面排队等着的百姓都听到了。若说之前一个和大夫还让他们抱着怀疑的态度，现在他们是真的相信他们得救了。太好了，这个咱们不用死了。真没想到那个沈夫人人小本事却不小，若是咱们都能得救他，便是咱们的救命恩人啊。蓝洛洛想到城外的那些难民，当下还是要让他们进城治疗为好，万一有人离开将瘟疫带到了别处。只是还没等蓝洛洛将自己的想法说出来，沈彻便先开口了：谢大人，城外的那些难民还是要让他们进城为好，拖的时间久了，怕他们再去往别处，若是造成瘟疫扩散，会给更多百姓带来灾难。谢仲谦迟疑了一下，本官不是没想过这个问题，只是外面的难民少说也有大几百人，就怕一开城门场面难以控制。这有什么困难？给每个人发号码牌，排队进城，进城后按照号码牌的顺序10人一组进行管理。还是那句话，铁血政策，有闹事的直接斩杀。蓝洛洛心想，简单粗暴是最快最有效的解决办法，杀鸡儆猴这一招无论何时都是非常管用的。事情很快安排下去，沈彻将飞星飞影也安排去城门口帮助维持秩序，特意交代遇到冥顽不灵的挑事分子不用禀报就地打杀。看着那些宅子里的人都安然有序地接受治疗，重症病人也没了危险，蓝洛洛思索了一下，决定还是跟着一起去城门处看看。沈彻、蓝洛洛和谢仲谦一起又踏上了青州城的城楼之上。师爷陈威拿着一个铜锣在城楼上哐哐敲了几下，城外那些难民齐刷刷地看向声音传来的方向，这是要给他们施粥了吗？都快要饿死了。城外的难民，知府大人仁慈，特意允许你们进城。城外聚集的那些难民没等到官府派人施粥，却先等来了他们进城的消息，都没等陈威的话喊完，就一个个都从地上爬起来，潮涌一般向城门跑去。太好了，进城就有了活路，城里肯定有吃的，快点跑，万一落在后面没抢到吃的，还要饿肚子。大家快跑啊，万一当官的一会儿改变主意，咱们可就要被关在城外了。不知谁喊了一声，原本就乱糟糟的难民更加没了秩序。蓝洛洛看了一眼飞星和飞影，2人接收到主子的信号，手中的剑登时飞了出去，3箭齐发，6支箭雨射到距离难民1米的距离。
突如其来的箭让跑在前面的难民都停了脚步，好险！要是再快一点，那箭就射到他们身上了。蓝洛洛拿过陈威手里的铜锣，嘟的一声震天响，下面的人都用手捂住了耳朵。同样的锣，他敲出了比刚刚高出3倍的声音。放你们进城也是有条件规矩的，你们必须听从官府的安排。想要进城的，现在就乖乖排队。进城后，每人给你们发一个号码牌，按照号码顺序，10人一组，听从安排，让你们做什么去哪里只管照做。若是故意扰乱秩序，那就只有死路一条。不信你们大可以试试，是自己的腿脚快，还是官兵手中的弓箭快。都听明白了，现在就开始排队等着进城。难民们排一队，你们排另一队。蓝洛洛指了一下还留着城外的那些流放人员，当中肯定有人和难民接触了，为了安全也要进城接受检查和治疗。蓝洛洛说话利用了神识，确保下面的每个人都能听到。大几百个难民仰着头看着说话的女子，城墙上还有一排弓箭手，箭都已经在弦上蓄势待发。听话就能有活命的机会。权衡利弊之下，难民都点头同意了蓝洛洛所说。只要能让我们活命，我们都听从安排。听从安排！难民都大声呼喊起来，并且不断有人主动往后退了些，让出位置。很快，难民队伍便排成了一长溜。第126章，既然他想死，那就成全他。开城门！随着吱呀呀的响声，厚重的木门渐渐打开，眼瞅着就已经打开了一个能通过1人的缝隙。大家看着打开的城门激动起来。进了城，他们就有了活路。城门内，道路两旁站了2排手持大刀、戴着口罩手套的士兵，都眼神锐利地看着城门方向。1个2个的难民进了城门后，就拿到一个写着号码的字牌，听着士兵的安排，安静地站在一旁。他们只看到城内的大街上空荡荡的，除了官兵再无其他人，而那些官兵面上又罩着一个奇怪的东西，将口鼻都捂了起来。普通老百姓都想不到太多，变动就发生在蓝泽真身上。他随着流放队伍进城后，看着空旷的街道，便泛起了嘀咕。再看到除了他们的其他人面上都带着一块布，再想到城西位置一直冒着的黑烟和空气中传来的烧焦的味道，他猛然明白了。看着马上要关闭的城门，蓝泽真不管不顾的就往外闯。城内有瘟疫，我要出城。蓝洛洛，你这个恶毒的女人，明明知道城内爆发了瘟疫，还让我们进城，你安的什么心？是想害死我们所有人吗？蓝泽真还不忘煽动其他人，大家快往回跑啊！我们都被他们骗了，根本就不是什么看你们可怜，而是要将我们哄进城，全都烧死。一旦激起千层浪，原本安静排队的队伍在听了这话后，登时又乱了起来。他们这是刚出了虎口，又入了狼窝，没有了一点活路。眼见着那些难民要往城外跑，蓝洛洛夺过飞星的箭，瞄准蓝泽真就射了过去。既然他想死，那就成全他。箭矢直中蓝泽真的胸口，蓝洛洛飞身来到城下，抓起蓝泽真的后脖子就挡在城门前。你们是当姑奶奶说的话是耳旁风吗？煽动闹事，这就是下场。蓝泽真努力瞪大眼盯着蓝洛洛，虚弱地说了一句：你好狠的心，我可是你三叔。然后就没了气息。蓝洛洛将人扔到地上，冷眼看向那些准备往城外跑的难民，想死的尽管往外跑。在鲜血的刺激下，他们很快清醒过来。这女子连自己的三叔都可以说杀就杀，对于他们这些素不相识的陌生人，还不更加狠辣？想到这些，大家看着蓝洛洛，恐惧地抖着身子，全都站在原地一动不动。城内确实是有瘟疫，这瘟疫如何来的，你们知道吗？就是因为知府大人收留上一批难民带来的。你们都是从洪水中死里逃生闯过来的，为了活命，你们肯定吃过那些淹死的牲畜，喝过浑浊的河水。本夫人敢肯定，你们当中有不少人现在就有发热、头疼、腹痛的症状。让你们进城就是为了给大家检查，无病预防，有病治疗。因为我们现在已经有了治愈瘟疫的办法，知府大人仁慈，这是在救你们的命。若是你们还不知好歹，干脆等你们病发后全都烧死算了。蓝洛洛说完便不再理会众人，直奔吴太傅他们。吴家人当中有孕妇，他要过去看看孟彤的情况。这位夫人说的对，我今天确实身体不舒服，头疼还有些发热。我们不会真的染上瘟疫了吧？我家娘子已经高热了1天了。一个瘦高的男子搀着一个没什么力气和精神的女子，像是印证蓝洛洛说的话一样。难民群中有几个人冻得晕倒在地上，其中就包括这个高热的女子。人群又慌乱起来，他们不想死。大人，我们错了，以后我们保证一定听话，求求你们给我们治疗吧。排队排队，大家快排好队。被打乱的队伍很快又集结好，现在他们是真的怕了。而城内的百姓听说知府大人又将城外的难民放了进来，都冒着危险出来阻止。他们之所以陷入鼠疫当中，就是因为那些难民害的。好不容易有了治疗的法子，现在又来一批，万一再带来其他的瘟疫怎么办？若是没有应对之法，这不是又将他们送入死地吗？更何况难民多了，还要用粮食养着他们，他们自己的粮食都要不够吃了，万一再被那些难民抢了。大人，
让这些难民进城，有没有考虑过我们这些城内居民？若是他们打砸抢掠，该怎么办？大人，谁知道他们都是从哪里来的，身上又带了什么病？若是还有除鼠疫之外的病症，大夫们还能保证将人治好吗？看着群情激愤的城内原住居民，谢仲谦也觉得自己左右为难。大家都是人，没有高低贵贱之分，他只是将这瘟疫扼杀在青州城，不想更多的百姓因此丢了性命。蓝洛洛再一次利用神识将自己的话传了出去，他们身上若是还有别的病症，也一样能治好。鼠疫治愈之法便是本夫人提出的。至于大家担心的那些问题，他们当中若是有人做出伤害你们的事，那便是自寻死路。粮食和药材你们更不用担心，筹集到的物资已经在路上了。蓝洛洛又看向那些难民，所有刚进城的难民，你们能不能做到不打扰当地百姓？能。难民们异口同声回应了蓝洛洛。城内的百姓没想到这些难民这么听蓝洛洛的话，是这个女子有治鼠疫的方子给了他们生的希望。人家话都说得这么明白了，他们也自知改变不了什么，得了蓝洛洛的保证后，都转身回了自己家。事情解决，那些难民都被带到治疗的那座宅子，10人一组的等着大夫们给他们检查身体。大半天负责熬药的几10口大锅就没停下来过，一锅一锅熬好的药分发给城内的百姓。官府安排的消杀人员用马车拉着一车车的石灰水游走在青州城内的大街小巷。青州城笼罩在石灰水的味道之中，之前因为焚烧染病的尸体带来的味道都冲散了许多。直到城内的药材用完，负责熬药分药、喷洒石灰水消毒的人才得到喘息。原本因为没有喝到药情绪激动的百姓，在得知明日官府会继续熬药分药后才冷静下来。想着蓝洛洛说的会有能人异士半夜送药，谢仲谦特意嘱咐守城士兵晚上听到异动不用去管。夜里忙了一天的蓝洛洛和沈彻喝了一大杯仙泉水提神恢复体力，然后便开始了空投药材。第127章，夫人的情况看起来不太好。蓝洛洛用了个障眼法，可以让他在往外拿药材的时候不被别人看到。每种必要的药材各拿出了10麻袋，转眼间知府衙门外那些药材就堆成了一座小山，将门外的空地都占满了。媳妇儿，幸好有你，不然青州城不知道要死多少百姓。沈彻发自肺腑地对蓝洛洛表达了一番感谢。蓝洛洛骄傲地抬着下巴接受了沈彻的谢意，现在知道姐的重要了吧？城里这么多人，这些药材估计1天就能用完。青州城的百姓真是3生有幸遇到人美心善的他。蓝洛洛在心里狠狠地夸赞了自己一下。忙完正事的2人匆忙和上官莹说了几句话，便回到了衙门后院专门为他们准备的房间。吴佩瑜的房间还亮着蜡烛，肯定是还在等着他们。听到敲门声，原本躺在床上硬撑着没睡的沈婉静一咕噜翻下床，飞奔着跑去开门。大哥嫂子，你们可算是回来了，娘非要等着你们回来后睡觉，怎么劝也不听。沈婉静一开门就开始告状，她可真是操碎了心，不仅担心在外面的哥嫂，还要担忧她娘硬撑着不睡觉，身体能不能行。吴佩瑜连忙给2人倒了2杯热茶，忙了这么久，赶紧坐下喝口茶润润喉。你们没回来，娘就是睡觉也睡不安稳。外面情况如何了？蓝洛洛接过茶一饮而尽，尽管她刚刚喝了一大杯仙泉水并不渴，她不能负了婆婆的一片好意。娘，一半的百姓已经喝过药了，那些重症的病人也脱离了危险，相信用不了几天鼠疫就会灭绝的。好，这就好。在外面你们千万要注意身体，记住不论遇到什么情况都要先保护好自己。已经很晚了，你们赶快去休息。看到2人的精神状态都很好，身上没有明显的疲态，吴佩瑜放了心，忙撵着2人去休息。明天还有一场硬仗，要打不睡好觉怎么行？天刚刚蒙蒙亮的时候，忙了一夜未合眼的谢仲谦急不可耐地跑出书房，他要去看看那些药材到底有没有送过来。他在书房忙的时候也时刻注意着外面的动静，可惜一晚上除了虫子的叫声他什么也没听到。他甚至都有些怀疑沈彻是不是在诓骗他了。直到他站在衙门口看着成堆成堆的麻袋，都差点喜极而泣了。你们值夜时可有听到动静？知道这些麻袋是什么时候送过来的吗？谢仲谦挨个询问晚上值守的府兵，无一例外，大家都摇头说不知道，只是在不经意间往外看的时候，那些麻袋已经在这里了。大人，没准人家是趁属下们换班的时候做的这些事情。谢仲谦点头，也就这个可能了。大家伙都不禁感叹，这得多高深的功夫，能做到悄无声息地放下这些东西，还不被他们发现。老话说的好，天外有天，人外有人是有道理的。那些绝世高手是真的存在的。药材到位了，接下来的一天又是一番紧张的忙碌。蓝洛洛依旧是先治疗那些重症的病人。昨日救治的重症病人身体都好转很多，看到蓝洛洛到了重症室，都挣扎着想从床上下来。沈夫人，你可真是神医啊！若不是遇到您，我们现在估计都被烧成灰了。沈夫人，您就是救苦救难的菩萨转世，我们一辈子都忘不了您的大恩大德。等回了家，给您立长生牌。蓝洛洛摆手示意大家赶快停下。
你们都不要说话了，只要你们乖乖喝药听大夫的话，用不了几天，你们就能回家和家人团聚了。沈夫人，那药实在是太苦了，良药苦口利于病，为了能早日康复，能好好活着，就是再苦的药，你们都要喝下去。你们想想，还有多少人因为没有药而活活病死？说药苦的身形魁梧的大汉不自在地挠着头，他平日最怕吃苦药了，昨天他都病得吐血不省人事了，硬是被那一碗苦药给苦得差点清醒过来。蓝洛洛接着给病人挨个检查了一遍，嘱咐了一些注意事项，便出去继续接诊其他的百姓。他依旧是治疗那些情况严重的病人，其他症状轻一些的便交给城内的其他大夫，大家分工合作，一切有条不紊地进行着。沈彻安排非心非影负责维持救治所内的秩序，沈彻则寸步不离地跟着蓝洛洛做他的助手。城内的一些妇人自发地在家里做好饭菜，让家附近做消毒工作的官兵送到救治所，会针线活的妇人们都帮忙做防护用品，7、8岁的孩子们都帮忙做清洗药材的工作，大一些的孩子做分药切药的工作，就连吴佩瑜带着沈婉静和吴家的部分媳妇们出来帮忙熬药送药。全城百姓都积极行动起来，为了早日打败鼠疫而努力。作为知府的谢仲谦看着城内一派紧张又繁忙的景象，心中大为感动。一城的百姓能如此团结，众志成城的抗击鼠疫，他们青州城何愁不能早日守得云开见月明？陈威，京城有消息传来了吗？城内封闭，官仓里的粮食坚持不了几天。谢仲谦想早点知道皇帝是不是派人来赈灾。师爷陈威明白知府大人的焦急心情，明白归明白，心里还是忍不住吐槽了一下，他们距离京城可有千里呢。安排去送折子的信使就是骑着千里马不停歇的赶路，估计也要昨晚后半夜到了。这才第2日上午，最快也要明日早晨也能传来回信。大人，您太着急了，应该明天就会有信了。大人您回去休息吧，昨日一夜您都没合眼，夫人那里您也要关心一下的。谢仲谦叹了一口气，非常时期本官也只能先顾着城里的百姓，走吧，去治疗所看看。陈威听了摇了摇头，他家这大人遇到事总是将百姓放到第一位，忙起来就顾不上家人和自己。知府夫人为了这事都和他吵了多次了，大人还总是记不住。两人刚刚从制作防护用品的临时作坊出来，就遇到了惊慌失措跑得都大喘气的府中的小厮。大人，您快回去吧，夫人她高热晕倒动了胎气，府里现在都忙作一团了。谢仲谦霎时感到一阵天晕地转，陈威将人扶了一把才没有摔倒。小厮拽着谢仲谦的胳膊就往回跑。大人，夫人的情况看起来不太好。第128章，谢夫人她得了鼠疫，找大夫了没有？产婆呢？谢仲谦边往回跑边焦急地询问小厮。小厮哭丧着一张脸，大人，医馆都关门了，一个大夫都没找到，产婆家里也没人。大夫呢？大夫都去哪了？怎么一个都没有？已经着急失了分寸的知府大人忘了城里的大夫都在治疗所治疗鼠疫。陈威用手捂住了自己的脸，他真是没想到知府家的下人这么傻帽，平日里睿智沉稳的知府大人也变得这么蠢头蠢脑傻乎乎。若不是时机场合不对，他真想仰天哈哈大笑几声。大人，大夫们都在治疗鼠疫，您还是赶快回去看看夫人。学生这就去治疗所去请沈夫人。陈威想着沈夫人医术那么厉害，应该也会接生的吧。至于产婆，他在治疗室已经看到城内好几个产婆都染上鼠疫了。哎，他可真是一个尽职尽责的师爷，连大人家夫人生孩子都得跟着操心。知府后院，谢仲谦的夫人已年过30的邵氏看着了无生气的躺在床上，隆起的肚子像个小锅一样扣在肚子上。邵此时身怀6甲，已经8个月。身边伺候的大丫鬟凌霜抓着他的手呜呜的哭，夫人，您快醒醒啊，你要再不醒，小主子也要保不住了。另一个丫鬟凌雪焦急的在门口来回张望，老爷回来了没有？还有，快去催一催产婆。夫人啊，您可一定要坚持住啊，奴婢该做些什么？他们几个丫鬟都不会接生，产婆现在也没有到。凌雪不断的拍着自己的脑门，想现在要做什么，可越是焦急越是理不出头绪。夫人昏迷前一直喊肚子疼，孩子要生了。生孩子要准备什么？凌雪用力打了自己的脸一下，强迫自己冷静下来，然后急声的吩咐其他的丫鬟，你们几个快去烧热水，还有给夫人做一碗红糖鸡蛋过来，还有准备烈酒、剪刀和蜡烛。这一巴掌没白打，凌雪想起了孕妇生产时要准备哪些东西。凌雪现在非常懊悔，当时就应该极力劝夫人让产婆住在府里，现在可好，之前预定好的产婆不幸染上了鼠疫，府里的府医也被大人派了出去，他们几个丫鬟都没有这个经验，现在夫人要生了，身边连个能帮把手的人都没有。蓝洛洛听说谢仲谦的夫人高热晕倒动了胎气后，将手里的病人交给其他大夫后，便和沈彻施展轻功，一路飞驰回了知府衙门。蓝洛洛找了个偏僻的地方，和沈彻一起将身上的防护服脱了下来，用仙泉水给自己消了一遍毒后，又换上新的防护服和口罩。相公，
内宅你去，不合适在外面等着好了。若是谢大人回来了，让他消完毒，换了衣服再过去。救人要紧。蓝洛洛没等沈彻回话，便让府里的下人带他去后院邵氏的院子。我是大夫，现在谢夫人情况如何？快点带我进去。蓝洛洛一进院子就询问外面的下人。听到声音，林雪急忙迎了上来，见人是个十分年轻漂亮的小妇人，不禁顿了下脚步，随即想到这应该是城里百姓称赞的美人大夫沈夫人。您是沈夫人吗？为了夫人的安全，林雪不忘再确认一下蓝洛洛的身份。蓝洛洛点了点头，不错，快点带我去见谢夫人。林雪暗叹一声，太好了，夫人有救了，沈夫人都能治疗鼠疫接生，肯定没有问题。忙带着蓝洛洛去邵氏的房间。房间内，林霜已经通过掐人中的法子让邵氏醒了过来。此时邵氏面色有些苍白，额上是密密麻麻的汗珠，因为阵痛发出一声声痛苦的呻吟。因为发热，邵氏已经没有什么力气，想着肚子里的孩子，邵氏也是强撑着不让自己闭上眼。两个丫鬟边哭边给邵氏擦头上的汗，嘴里也一直跟邵氏说着话。蓝洛洛一个箭步冲过去，从空间里拿出医用手套，开始给邵氏做检查。检查下来，邵氏的情况很不好，羊水已经破了，孩子是臀位，并且还没有入盆。更糟糕的是，邵氏也感染了鼠疫。谢夫人她得了鼠疫，不过还好尚不太严重。你们几个先去外面等着，等谢夫人生产完再给你们检查一下。现在情况紧急，蓝洛洛要给邵氏做剖腹产，屋里是万万不能有旁人在场的。沈大夫，我们现在没事，您就让我们留下来伺候吧，我们保证不说话，只按您的吩咐去做。林雪和林霜不想离开，没有产婆，他们可以帮忙往外端血水啥的。蓝洛洛看了看几个丫鬟，压下了想发火的冲动。人家也是担忧主子，况且以往别的孕妇生产都是屋里有好几个人的，夫人情况紧急，需要用一种特殊的法子让孩子生出来。你们在屋里没法做，这里有我一个人就够了，若是你们再耽搁下去，怕是一尸两命。还有你们出去后好好守着房门，没有我的吩咐谁也不能进来，不然本夫人也不敢保能否母子平安。这几个丫鬟犹豫了一下，还是林雪拿了主意，带着其他人都出了房间，并随手关上了房门。蓝洛洛过去将门栓插好，又设了一个结界，确保不会有人闯进来。正好这时谢仲谦也赶了回来，看着紧闭的房门，问丫鬟情况如何了。知道蓝洛洛在房里后，便大声喊道：沈夫人，若是两人只能保一个，请你一定要保大人。孩子没了可以再有，夫人没了那就是真没了。再说他们也不是没有孩子，他不能为了一个未见过面的小摊儿而不顾妻子的性命。谢大人放心，有我蓝洛洛在，一定是大人孩子都能保住。就冲谢仲谦保大人这句话，他就是去跟阎王爷抢人也不带怕的。试问在这个重视香火的朝代，有多少家庭在遇到妇人难产时是选择保大人的？肯定90%以上的人家都会选择保小孩。在那些人眼里，孩子是自家的，媳妇儿没了可以再娶，难得让他碰到一个有情有义又心怀百姓的好官，这样的人不该承受失去亲人的痛苦。邵氏听到谢仲谦的话，努力睁开眼睛，用尽力气虚弱地说：不要听他的，保孩子。蓝洛洛拿起桌上的茶杯，往里灌了些鲜泉水，将邵氏扶起来，先将这水喝了，再含着参片。邵氏喝完水，蓝洛洛便往他嘴里塞了一片百年人参片。不过几息的功夫，邵氏便觉得身上有了力气。现在我要给你做个麻醉，等你醒了就可以见到孩子了。第129章母女平安。蓝洛洛先拿了一块黑布，将谢夫人的眼睛蒙上，确保她看不到周围的环境。房间里做不到无菌，也没有其他的辅助设施，他要带谢夫人进空间的治疗室做剖腹产手术。谢夫人，刚刚的话听到了吧？你感染了鼠疫，为了保证胎儿的安全，等下我要用另外一个生产方式将孩子取出来。胎位不正，胎儿没入盆，没办法让你顺产了。你现在的体力不行，并且羊水也已经破了，时间越久，胎儿就越危险。一会儿我会先给你打一阵麻药，让你的肚子没有痛觉，然后再用刀将肚子划开，将孩子取出。你只要按我说的做，便不会有生命危险。谢夫人握着蓝洛洛的手，一脸坚定地说道：沈大夫，只能孩子没事，你想怎么做都可以，不用管我。有一句话，请你转告我家老爷，若是我不幸没挺过来，以后他再娶，一定好找个对孩子好的女子。这话等一会儿你还是亲自告诉谢大人吧。蓝洛洛先动手将谢夫人身上的衣服饰品全都取了下来，然后带着谢夫人进了空间，将人放在治疗室的手术床上。在腰间找准位置后，蓝洛洛将麻醉药打了进去，再将谢夫人的四肢固定在手术床上，确保手术的时候她不会乱动。等麻药起效果期间，蓝洛洛又检查了一下手术要用到的各种器械，手术台上摆满了一溜排列整齐的各种器具。确定麻药进上来了之后，蓝洛洛拿着手术刀一层层划开谢夫人的肚子。蓝洛洛小心谨慎又快速地做着手术。门外等着的人都焦急地来回走动转圈，尤其是谢仲谦听不到房间内传出一点声音。夫人不会有事吧？怎么一点声音都没有？这不对啊，
哪家孕妇生孩子不是疼得大喊大叫？怎么夫人这么安静？不行，本官要进去看看。谢仲谦就要往房间内跑，被几个丫鬟拦了下来。老爷您冷静一下，沈夫人说过，夫人是用一种特别的方法生孩子，谁也不能进去的。老爷您就再等等，您还不信沈夫人的医术吗？奴婢看来没有动静，就说明夫人现在很安全。谢仲谦狠狠跺了一下脚，然后蹲在地上。谁能想到，一个州府的父母关在妻子的产房外，抱着脑袋蹲在地上。谢仲谦的2个儿子见到平日里严肃的父亲毫无形象地蹲在地上，忙将人扶了起来。这要让外人看到了，还不得笑话他们爹吗？爹，您要不就坐在院子里等。刚刚16岁的大儿子谢展宁示意下人去搬把椅子过来。谢仲谦又开始在院子里转圈。你娘现在闯鬼门关呢，你爹怎么能坐得住？但愿你们娘这次能生个女儿，天天对着你们2个臭小子都要烦死了。被亲爹嫌弃的兄弟2个默默地转身离谢仲谦远了些。他爹爱咋咋的吧，转圈蹲着他们都不管了。兄弟俩又开始紧张地盯着房门。空间内，蓝洛洛小心地划开最后一层羊膜囊，看到了蜷缩着的臀位的胎儿。经过一番拉扯，随着谢夫人啊的一声喊出声，孩子取了出来。蓝洛洛动作飞快地抓着孩子的脚拍了几下，哇哇的婴儿嘹亮的啼哭声响了起来。谢夫人，你听孩子的哭声多大，恭喜你生了个漂亮的女儿。孩子健康吗？没有缺胳膊少腿吧？谢夫人紧张地问了一句。放心吧，孩子很健康。谢夫人，现在你可以休息了，等会就能看到孩子了。确定孩子没有事，蓝洛洛将孩子放到一边，继续给谢夫人手术，清理胎盘，吸干腹腔内的羊水，确保腹腔内没有遗留物，又一层层地将刀口缝上。女人都爱美，蓝洛洛又用了比较繁琐一些的针法缝合伤口，确保以后手术刀口不太明显。将孩子的脐带剪断处理好，又擦洗了一下身上的污渍，蓝洛洛这才带着母女2人出了空间。整个手术持续了不到半个时辰，门外等着的人却感觉有1年那么长。就在谢仲谦再一次等不下去，想要硬闯时，房门吱呀一声从里面打开了。谢大人，母女平安，恭喜你喜得千金。蓝洛洛站住门口，说了一句让谢家全家沸腾的话：好好，我夫人她没事吧？现在可以进去看了吗？不等蓝洛洛说话，谢仲谦焦急的就往屋内走，完了还不忘叮嘱2个儿子：你们娘刚生产完，身体虚弱的很，你们还是过2天再过来看你们娘吧。谢家2兄弟，他们也很关心娘好不好？他们还想看看妹妹呢。他爹真霸道。谢大人，谢夫人她肚子上开了一个大口子，才将孩子取出来，她现在还不能起床挪动，更不能吃任何东西，也不能喝水。还有你们几个伺候的丫鬟都仔细听着，一定要等着夫人排气后才能吃一些清淡易消化的食物。院子里的人听了都大惊失色，肚子都开了口子了，这人还能活吗？刚刚说的母女平安不是哄骗他们的吧？沈夫人，你确定肚子开了口子我夫人没事？谢仲谦的声音都开始抖颤了。放心没事，已经将刀口缝好了，只要你们按照我说的话，谢夫人明天就能下床走动了。蓝洛洛将剖腹产后的注意事情仔细的给几个人讲了一下。你们还有什么不明白的吗？林雪弱弱的问道。沈夫人，排气是什么？就是出虚宫，放屁，这个很重要，没有排气前千万不能吃喝，不然产妇会有生命危险。实在是口渴，只能用布沾着水擦拭嘴唇。几个人都表示知道了，谨遵医嘱这个道理，他们还是懂得的。蓝洛洛还要去给沈夫人抓药熬药，她身体特殊，有不少药材并不适合产妇，需要换成一些对产妇无副作用的药。虽然有仙泉水的加持，谢夫人已经并无大碍了，毕竟做了一个在人们看来是要人命的手术，总是要吃几天汤药的。谢仲谦趴在床边，握着谢夫人的手，哭得跟个孩子一样。天知道他刚刚多么担心，生怕他夫人就这么没了。谢夫人摸着谢仲谦的头，这不没事了吗？沈夫人真是菩萨心肠，先是救了全城百姓，现在又救了我们母女性命，这恩情咱们是一辈子都还不清。你说这样的人怎么会做出谋反的事？那位当真是脑袋昏庸。谢仲谦连忙用手捂住夫人的嘴，怎么什么都敢往外说，也不怕隔墙有耳，这事自己心里知道就好了。第130章，皇帝命您火烧青州城，永绝后患。青州城发现鼠疫的第3天，连日疯狂骑马狂奔的信使终于带回了皇帝的口谕。治疗所内，信使抖着腿跪在谢仲谦面前，看着屋内的百姓，信使一阵痛心。这么多无辜的百姓即将都要葬送到皇帝的政令当中，这么残忍和狠心的皇帝，他一定要让全城百姓都知道。于是他当着百姓的面大声说道：大人，皇帝口谕，为防鼠疫蔓延，给更多的百姓带来灾难，皇帝命您火烧青州城，永绝后患。你说什么？谢仲谦有点不相信自己听到的，虽然之前已经预判了这种情况，可真的听到了，还是让人很震惊和愤怒。信使眼睛都红了，哑着声音又说了一遍：皇帝让您将城内的百姓都烧死，皇帝放弃青州城了，他就没有说一点体恤安慰百姓的话。谢仲谦不死心的又追问了一句，信使摇了摇头，并无。
谢仲谦踉跄一下，险些摔倒。皇帝好狠的心啊！城中几万百姓在他眼里贱如草芥，他说烧死就烧死，这简直就是昏君是狗皇帝。他作为一州最大的官员，都在没日没夜的想办法救治百姓。为了能让百姓们早日康复，他连刚刚生产的妻子都顾不上。皇帝却连一丝怜悯之心都没有。百姓遭了难，他不想办法让人救灾，直接一刀切断了所有人的性命。他这些年为了百姓兢兢业业做官，现在看来就像是一个笑话。这样的残暴昏庸的皇帝，他效忠还有什么意义？治疗室的百姓听了这话，登时怒不可遏，咒骂狗皇帝的声音大的都要将房顶子掀翻了。去他娘的狗皇帝，竟然让我们去死！这样的人不配做皇帝。狗娘养的昏君，他娘裹脚的时候肯定晕了盐，裹了他的脑子了，不然他怎么能做出这么昏庸的事情？狗皇帝，畜生不如！枉我们每年都上缴那么多赋税，没想到咱们每年的辛苦竟是为了狗了。当初女娲娘娘造人的时候，狗皇帝肯定被丢到畜生堆里了，不然他怎么能做出这么猪狗不如的事情？娘的，皇帝都要烧死他们了，还有什么话是不能说的？就算是被人捅到了金銮殿上，他们也要指着狗皇帝的鼻子去骂他，用唾沫星子淹死他。狗，不要侮辱俺，俺可以看家，可以给主人摇尾巴，俺是进化好了的。猪，哼哼，俺这一生活着的时候，除了吃喝拉撒，什么也没干过，死了被你们端上餐桌，不要往俺身上扣这么一口大黑锅。猪狗表示，他们都不要替皇帝背骂名。蓝洛洛挑眉看着骂得十分畅快的百姓，骂吧骂吧，骂得越狠，说明狗皇帝越失人心。沈彻也是脸色铁青，他没想到他的好黄伯父能这样对大许朝的百姓，他还是要加紧催促一下手下的人，尽快找到皇爷爷留下的玉玺和遗诏。群情激愤的百姓们发泄了一通心里对皇帝的憎恨，然后纷纷看向谢仲谦。知府大人，幸好我们还有您这样一心为百姓的父母官，若不是您大家伙，怕是都没活路了。知府大人，若是您能将狗皇帝从皇位上踹下来，您去做皇帝多好，到时候我们大家都拥护您。大人，您可一定要好好在青州城任职啊，千万不能去别处，咱们青州城的百姓可不能没有您啊。谢仲谦看着满屋对他信赖拥护的百姓，将刚刚对狗皇帝的愤怒抛到了脑后。父老乡亲们，你们谢错人了，你们真正要感谢的是沈公子和沈夫人，若是没有他们二人，没有人能将鼠疫治愈，没有沈公子强大的人脉，你们便会没有治病的药材。你们的恩人应该是沈公子夫妻二人，是他们救了全青州城的百姓。百姓们听了谢仲谦的话，恍然大悟，是了他们怎么忘了日夜给他们救治的人呢？若是没有沈夫人找到治疗鼠疫的法子，他们依然是死路一条。是沈夫人给了他们生的希望，是沈夫人救他们脱离了苦难。沈夫人，恩人请受我一拜。沈公子沈夫人是菩萨转世，救民于水火，小的跟你们磕头了。一屋子的百姓全跪在地上给沈彻和蓝洛洛磕头。蓝洛洛连忙将离得最近的百姓拉起来，你们赶快起来，救你们我们也是有目的的，我们要你们的忠心和拥护。日后青州城背后的实际主人不再是狗皇帝，而是我们。谢大人依然是你们的父母官，你们有事仍然要听从谢大人的安排。本夫人可以保证，只要你们能真心拥护我们，3年内绝对能让你们都过上吃饱穿暖的好日子。蓝洛洛本想说1年的，想想还是算了，1年这话就像个大谎言，让人没有幸福度，还是3年比较稳妥一点。百姓们没那么多的心思，只要能让他们平静安稳的活着，谁管这城后的主人是谁？再说他们都已经被狗皇帝放弃了，现在有人能给他们想要的生活，就算没脑子的人都知道要怎么做。谢仲谦随即自嘲的一笑，沈夫人还真是被您猜对了，狗皇帝真的放弃了青州城。沈公子、沈夫人，谢某人现在就携全城百姓效忠您二位，他日青州城的百姓绝对会是你们坚强的后盾和支持者。谢仲谦当下跪在沈彻面前，他已决定认下这个新主子。其他百姓见状，更是跪在地上高喊效忠恩人，效忠恩人。很快，皇帝为了杜绝鼠疫要火烧青州城的事情就传遍了城内的大街小巷，百姓们都对狗皇帝寒了心，以至于百姓们一直咒骂了狗皇帝，直到鼠疫结束。7日后，青州城的鼠疫彻底被消灭，城内的百姓再无一个感染鼠疫的人。而经历了一场剖腹产手术的谢夫人也恢复良好，家人久盼来的小女儿也十分健康活泼，每天一个样子的变化着。鼠疫结束了，一直着急上火的押送官差便开始催促着流放人员继续赶路。这是本官给你们写的陈情书，但愿能帮到你们。谢仲谦将一个信封交给光头里，一群官差对着谢仲谦就是一顿感谢输出，耽误这么多天，现在他们每个人都顶着一嘴的火炮。知道蓝洛洛一行人要离开，城内的百姓立马行动起来，街道上挤满了前来送行的百姓，这个给几颗青菜，那个给半袋粮食，还有衣服鞋袜，蓝洛洛都拒绝不过来。沈府那一溜的马车上放满了百姓给的东西。
有老妇人甚至拉着蓝落落的手，哭着不让他们走。人心换人心，能被百姓这么对待，沈家众人都红了眼眶。第131章，到时候让你看好戏。流放队伍在官差们极其热情的催促下，再次踏上了流放之路。从青州城出来后，一路都很顺利，再没遇到什么麻烦，这让官差们悬着的心放松了些许，同时心里祈祷着往后的路再无波折。半个月后，二皇子沈元修赶上了蓝落落一行人。二皇子之前淋雨得了风寒，又遇到洪水，休整了一段时间才开始赶路。为了能赶到沈彻他们前面，一路上他放弃了马车，同侍卫一起骑马赶路。沈彻，你们好大的胆子！身为流放人员，谁允许你们坐着马车赶路的？沈元修看着坐在马车上的沈彻一家，怒火中烧。他还想着看他们凄惨的模样，奚落一顿呢。哪知人家穿着干净整洁的衣服，在马车上悠闲地喝着茶水，吃着糕点。再看他灰头土脸，一身的风尘仆仆，为了赶路，他差点日夜兼程了，身上的衣服皱皱巴巴，没了一点往昔风流倜傥的俊逸，反倒衬得他惨兮兮。哼，你算哪根葱？蓝落落嫌弃地捂着鼻子，好难闻的一股猪圈味道。沈婉静十分配合地用手扇着鼻子前的空气，好臭！别以为穿着衣服就认为自己是个人了。二皇子现在最恨的就是有人在他面前提起猪这个字，这是他的逆鳞。此时他看着蓝落落，恨不得将这个女人撕了。你们无知刁妇！二皇子气急败坏地说出这么一句。官差呢？给本皇子滚过来！光头里战战兢兢地跪在二皇子面前，他想提醒一句蓝落落这女子可惹不得，奈何二皇子不给他这个机会。二皇子一脚踢翻光头里，你们怎么办事的？为何他们乘坐马车？你们几个过去将人给本皇子从马车上拉下来，这马车本皇子征用了。知道地上是什么吗？蓝落落不屑地瞥了一眼二皇子。二皇子闻言低头看了看地上，除了泥就是土，其他啥也没有。地上有什么？呵呵，你的脸。哈哈，大嫂，你是骂他没脸没皮吗？沈婉静拍着车厢大笑了起来。蓝落落宠溺地摸了一下沈婉静的头，笑得含蓄些，不要跟脸大都垂到地上的人学。快速上涌的血气在体内横冲直撞，二皇子感觉自己要气炸了。今日不教训一下这群刁民，他就不姓沈。他就知道只要遇到这一家准没好事。这一家子都是瘟神，专门克他的瘟神。你们还愣着干什么？赶紧上啊！二皇子冲着6个侍卫怒喝一声。押送官差们暗自叹了口气，又有人上赶着去找虐了。大家都不约而同的往后退了几步，以免到时候被殃及。蓝落落端坐在马车上，轻蔑的看着二皇子，轻咳一声：“等下你可不要哭哟。”飞星和飞星接收到主子的信号后，便和几个侍卫缠斗起来。二皇子的6个侍卫可不是以一敌10的高手，只是皇帝派给他的一般侍卫而已。功夫不到家的几个人，怎么可能是飞星和飞影的对手？不过几个照面6人便被打得毫无还手之力。看着地上哀嚎的几个人，二皇子气急败坏地骂了一句：“废物！”转而又一脸狂傲地看着沈彻几人，压低了声音：“你们不会得意太久的，不妨告诉你们，本皇子正是去幽冥县任县令的。官大一级压死人，本皇子到时候将你们分派到荒无人烟、鸟不拉屎的地方，看你们到时候能在本皇子手底下还能猖狂多久。”幽冥县便是此次流放的终点站，隶属朔州府，是大许朝最靠近边境的一个州府。幽冥县便是最贫穷最荒芜的那个县城，一个边陲小城的县令。二堂兄，你确定不是被皇帝放弃了？皇位怕不是离你越来越远了吧？沈彻的话让二皇子猛地转头看向他，看着沈彻那清幽无波的眼眸，二皇子难以置信地睁大眼。沈彻，你居然不傻？因为震惊，二皇子的声音都拔高了些许。本皇子一定要告诉父皇。二皇子的嘴还没闭上，就被蓝落落飞快地往嘴里弹进了一颗药丸。二皇子只觉得嗓子一噎，东西便进了肚。你给本皇子吃了什么？能让你闭嘴乖乖听话的好东西？放心，这毒药要不了你的命，只不过是会隔3差5让你快活一回。一听毒药，二皇子便去扣自己的嗓子，试图将要吐出来。他哪知道那药丸遇水即化，更别说已经被咽进了肚里。除了干呕几声，是什么都没吐出来。二皇子努力让自己平静下来，仔细感受身体是否有异样，确定并无任何不适后，断定是蓝落落故意吓唬自己的。你们几个私自让流放人员坐马车，等着到时候被罚吧。惹不起蓝落落，二皇子只能将矛头指向押送的官差。丢下这么一句话，二皇子就翻身上马绝尘而去。惹不起他躲得起，他要先去幽冥县布置一番，看他们到时还如何嚣张。几个侍卫见正主都跑了，忍着身上的伤痛从地上爬起来，匆忙追了上去。见人都没了影儿，沈婉静抓着蓝落落的胳膊开始摇晃：“嫂子，你真的为他吃了毒药？不然呢？只不过没那么快发作罢了。”蓝落落那好看的峨眉往上轻挑：“到时候让你看好戏。”大家自然都相信蓝落落说的话，
只不过吴佩瑜仍旧是叹了口气。他心里想的是，幽冥县的百姓本就生活困苦，如今有这个魂不吝又胸无半点墨的人去做县令，这不是更加将百姓们往火坑里推吗？娘，您叹什么气？蓝洛洛看吴佩瑜苦着一张脸，不禁问了句。娘就是在想，这么个目中无人的皇子，能做好县令吗？幽冥县的百姓怕是又要遭殃了。蓝洛洛抬头看向马车外，蓝天如洗，白云似梦，洁白的云彩在蔚蓝的天空中游走，宛如蓝天下的白色精灵，自由而欢快。在阳光的照耀下，云朵变得如丝如缕，仿佛轻轻一触就会消失在空气中。蓝洛洛将手伸出窗外，这样的美景不仅不会消失，它还会让它更加绚烂。娘，他会知道怎么做个好县令的。没什么是一顿打解决不了的，一次不行那就2次。二皇子的命现在可是捏在他的手里，等毒发时就不信他能扛得住。蓝洛洛一句话说得铿锵有力，吴佩瑜见蓝洛洛这么自信，将心里的疑惑暂时压了下去。第132章，这个村子果然有古怪。3日后，流放队伍到了一个山村外围，此时已是傍晚时分，天边的霞光如同流淌的胭脂，涂抹在苍茫的大地上。微风穿过旷野，带来不远处炊烟与草地的清香。寂静的群山在余晖的照耀下显得威严而庄重。今晚在此处休整，先原地休息。听到官差的吆喝声，走了一天累到极限的人群像煮熟的面条一样瘫坐在地上。为了补上之前落下的路程，官差们催命似的让大家赶路。若不是他们之前已经走了1个多月，适应了这个强度，估计得有不少人直接累死了。几个官差进了村子去找村长，好不容易遇到一个村子，他们要借几间房。蓝洛洛下了马车，环视一圈，一座座黄泥搭建的茅草屋映入眼帘。小山村看着不大，却显得格外安静。娘，下来活动一下身子吧。蓝洛洛伸手将吴佩瑜从马车上扶了下来，后面跟着的沈婉静一手撑着车辕，纵身一跃，自己跳了下来。1个多月的流放生活，现在沈婉静身上已经没了一点贵女的影子，搭配着身上穿的粗布衣服，表面看着就与普通百姓无异。媳妇儿，你不觉得这个村子太过安静了吗？沈彻看着前方的山村，若有所思。以往他们路过或者借宿村庄时，都会时不时传来几声狗叫鸡叫声，现在他们这么多人停在村子外面，村里竟然一点动静都没有。的确如此，不如我们进去看看。蓝洛洛随即又对飞星和飞影说道：“你们2个在这里保护他们。”与此同时，2个官差正在敲村口第1家的门，只是敲了半天无人应答。就在2人认为这家没人要离开时，院内响起了一声略显苍老的声音：“谁啊？”伴随着一阵踢踢踏踏的声音，一个白发苍苍的老妇打开了院门。“你们有何事？”老妇的眼睛有些花，加上天色又暗，她看不清来人是何衣着，不断的用手揉着眼睛，想要看得真切些。“老婆婆，我们是押送犯人的官差，想要在村里借宿，不知村长家。”不等官差说完，老婆婆砰的一下关上了门。“我们村子没有多余的地方让你们借宿，你们还是赶紧走吧。”老婆婆略带紧张的声音从门内转了出来，哐的一声，门被从里面插上了。2个官差要不是反应快，都差点被木门碰了鼻子。2人面面相觑，他们都自报家门了，怎么还能吃闭门羹？这一幕正好落到蓝洛洛和沈彻的眼里。一般百姓见到官差，哪个不是小心翼翼、低头哈腰的尊敬着？像老婆婆这样直接拒之门外，显然不合常理。不远处的一棵大树后，很快有一个人影一闪而过。2人越发觉得这个山村有古怪了。“媳妇儿，我们进去看看。”沈彻拉着蓝洛洛跟在官差的后面往村子里走去。官差往村里多走了一段，一村之长肯定是住村里最好的位置、最好的房子。在一处明显比较大的茅草屋前，官差再次敲响了院门。这次没等多久，院门很快被打开了。开门的是一个年约50、身体有些佝偻的老者，下巴上有一撮山羊胡，眉毛黑中掺着一些灰白，像2只毛毛虫一样卷曲着。老者脸上带着看似和善的笑，细看的话，那笑容并不打眼底，隐隐还带着一丝紧张和不安。只是因为天黑，官差并没有看出来。不知官爷有何贵干？草民正是这村里的村长。老者低沉沙哑的嗓音响了起来：“村长，我们押送犯人路过此地，想要借宿一晚。”2个官差连忙说了自己的目的。听到是要在村子里借宿，村长眼眸低垂，看似在思索，随即抬起眸子看向官差：“官爷，村口有几处空屋可以留宿，只不过最近村里不太平，官爷一定要约束那些人，不要随意在村里走动。草民这就带官爷去。”村长带着官差们去了那几处空屋，看着100来口人和一堆的官差，村长将人安顿好后，忙不迭地往回走。此时，村长家中聚集了不下30个强壮的汉子，见村长回来，忙围了上来：“大哥，外面的人确定是借宿吗？会不会给咱们构成威胁？大哥，外面有那么多官差，总感觉不踏实，咱们还是想法子将人赶走好。”村长抬手示意大家安静，他清了清喉咙，外面足有100多人，还有不下20个官差，
尤其是当中还有不少女人和孩子。彼时那村长哪里还有一丝佝偻的影子，身子站得笔直，就连说话的声音都变得洪亮。一听女人和孩子，屋里的男人们都眼神一亮，眨眼间都来了精神，甚至有几个汉子脸上都露出了淫笑，暗戳戳的开始搓手了，更有几个人狠狠咽了一下唾沫。老大，富贵险中求，若是干了这一票，咱们能过上很长一段时间的安稳日子了。被称呼老大的村长从后腰处拔出一把1尺多长的砍刀，用身上的衣服不断的擦拭着刀身，在微弱的烛火下，刀身闪出一道亮眼的光芒。啪的一下，刀被拍到桌子上。不行，他们人太多了，为了安全起见，咱们还是要谨慎些。老二老三，你们将前天绑来的那几个人先藏好了，千万不能弄出什么动静。不过为了让他们能早点离开，晚上倒是可以吓唬一下他们，最好今晚就将那些人吓走。趴在屋顶的蓝洛洛和沈彻将他们的对话都听了个全，果然他们猜想的不错，这个村子果然有古怪，就是不知道晚上他们会遇到什么。撞鬼吓人吗？蓝洛洛都有点期待了起来。二人没发出一点声响的从屋顶离开，去和吴佩瑜他们会合。夜色逐渐被厚厚的云层覆盖，原本皎洁明亮的月光也变得模糊不清，夜空中闪烁的星星仿佛变成了幽灵的眼睛，让人感到一阵阵的恐惧。已经躺下就要沉睡的人群忽然听到一阵时有时呜呜的低气声，接着不知从何处传来了低沉的呻吟声，充满了痛苦和绝望。什么声音？怎么会有人的哭泣声？听到声音的人都坐了起来，互相询问着。忽然一道巨大的黑影从窗外一闪而过，就在人们以为自己眼花时，黑影又贴着人群的头顶飘了过来。啊，鬼啊！人群大叫出声，胆小的人都抱在一起瑟瑟发抖。吵什么吵？哪里来的鬼？官差打着哈欠大声地呵斥着，咱们这么多人阳气重，就是鬼来了也得绕道走。末地官差瞪大眼睛看着院门处，只见木门左右两侧挂着2盏白灯笼，伴随着风灯笼被吹得来回摇晃，那摆动的幅度都超过了院墙的高度。明明他们当时进院子的时候，外面是没有灯笼的。第133章，既然被你们撞破了，那就一个都不能走。看到门上的2盏白灯笼，官差登时吓出一身冷汗。这地方太邪门了，难不成真的闹鬼了？头儿，你快开门口！官差哆嗦着从嘴里挤出一句话，身子不受控制的像筛糠一样抖动着。大家顺着他的话都往门口看去，2盏发出微弱光芒的白灯笼正剧烈的摇晃着，而那呜咽声也更加的清晰，就像有人趴在你的耳朵边呜呜哭泣。众人只感觉后背凉飕飕的，毛骨悚然的感觉袭遍全身，不少人都崩溃的呀大叫着。闹鬼了，这个地方不干净，官爷，咱们赶紧离开这里吧，晚了大家都会被鬼给吃了呀。同样的事情也发生在另外2处院子里，等人们从院子里出来，就见整个村子的院门上都挂着白灯笼，远处的阴影下似乎有什么东西在动，还没等人们反应过来，就见一团白乎乎的东西飘了过来。等近了人们才看清，那是一个身穿白衣披头散发的女鬼，舌头耷拉着，足有1尺长，已经垂到了肚脐的位置。白衣女鬼一只眼珠挂在眼眶外面，脸上都是一道道鲜红皮肉外翻的伤口，鲜血正在顺着脸颊往下淌，形若枯爪的手直直的往前伸着，指甲足有2寸长。还我命来，还我命来！低沉凄惨的呜咽声不断在众人耳边回荡。只是转瞬间，那白衣女鬼又倒退着飘了回去。看着女鬼远离，吓傻了的众人拔腿就往村外跑，有几个胆小的人更是吓得瘫坐在地上，想跑却发现自己腿软的站不起来。就在众人像受惊的蜜蜂一窝蜂的往外跑的时候，就听蓝洛洛说话了，装神弄鬼的小伎俩，吓唬一下你们这些心里有鬼的人罢了。沈夫人，您是说刚刚那一切都是人为装扮的吗？光头里看蓝洛洛一派淡定的样子，刚刚的恐惧也少了些许。蓝洛洛颔首，这个村子里的人应该是有什么见不得人的勾当，不想被我们撞见，所以才扮鬼，想将我们都吓走。不错，这是我们在村长家外面听到的，至于是什么事，还是要官爷去查看了。沈彻将事情抛给了官差，穿着那身衣服就要担负起相应的责任。光头里想说不，他不想去查，但是不敢。小姑奶奶都发话了，他就是硬着头皮也得要去。沈夫人，小的们能力有限，您看能不能让您那2个侍卫大哥一同协助？蓝洛洛对飞星和飞影使了个眼色，示意他们2人去跟着查看。有人手当然要让他们去做，这点小事还轮不到他这个牛刀。光头里带着几个官差和飞星飞影去捉鬼，剩下的官差则将门上的白灯笼摘了下来。这一摘才发现灯笼上都有一根很长的细黑线，想必之前灯笼随风摇摆都是有人拉线操作的。这点发现让人们对蓝洛洛的话信了几分。飞星和飞影走在前面，刚走到村中心，蓦地刚刚那个白衣女鬼又出现在几人身后。感受到后面传来的动静，飞星腾空而起，飞跃旋转，一个斜踢腿重重的踢了出去，那女鬼被踢得倒飞了出去。
敢装神弄鬼吓唬你飞星爷爷，找死！重重的砸在泥墙之上，又落了下来。还没等女鬼从地上爬起来，飞影手中的匕首也扔了过去，插在女鬼的脑袋边。女鬼见状，吓得瘫软了身子，跪在地上开始求饶：“好汉饶命！”光头里几个官差目不转睛地盯着地上砰砰磕头的女鬼，心里不约而同地想着：乖乖，这还真是人假扮的。知道了眼前的不是真的女鬼，几个官差的腰杆子一时间都硬了起来。光头里上去就踹了那女鬼一脚：“娘了个巴子的，让你吓唬爷，看大爷不踢死你！”就在几个官差围着女鬼想要再将人打一顿时，只见那女鬼唰的一下扬起手，一把白粉末呼了几个人满头满脸。女鬼抬手的瞬间，飞星和飞影都后退了些许，同时将手缩在袖子里，抬起胳膊将头挡住，被粉末沾上又吸进了身体里。几个官差晃晃悠悠的便倒下了。女鬼一改刚刚求饶的小可怜样，一把扯下头上的假发，面具下俨然是一个身材矮小的男子。既然被你们撞破了，那就一个都不能走。诸如男子说话，便用手撑地一跳而起，五指成爪，向着飞星飞影抓了过来。同一时间，那些同伙也齐齐出现，将二人围在中间。其中就有那个被称作老大的村长，对方足足有50余人。看着围在中间的飞星飞影二人，村长阴恻恻地笑了一声：“想不到你们这么胆大，明知村中闹鬼还要往里走。既如此，那就怪不得我们了。”50对2，他们有很大的把握，几招就能将飞星二人制服。可惜还没等他们动手，飞星一个旋转，将手里的药包也散了出去。那么喜欢给人下药，现在试试你爷爷的药粉是不是比你们的还要厉害？蓝洛洛给的药粉可不是一般的蒙汗药软筋散能比的，那是真的沾上就倒，就是隔着衣服那也同样有效果。看着哗啦啦倒地的一片人，飞星由衷的称赞了一句：“主子就是厉害，不费吹灰之力就一下撂倒50个大汉。”飞影上前直接踩着那村长的胸口，说：“你们到底有什么阴谋？为何装神弄鬼吓唬人？”村长怒瞪着双眼，哼了一声，别过了头。他就是不说，看他们能拿他怎么样。飞影见村长还是个硬骨头，直接加重了脚下的力道，胸口传来一阵剧痛，村长疼得闷哼一声，头上都渗出了密集的汗珠。飞影，你有没有听到什么动静？飞星忽然出声说道，然后又侧耳仔细聆听。飞影也屏息凝神，好像是咚咚的声音，听着好像是从地下传来的。说完，飞影直接趴在地上，将耳朵贴在地面上。见二人这样，村长心中一紧，脸上闪过一丝慌乱，千万别被发现了，那几个人别不是现在醒了吧？村长脸上转瞬即逝的慌乱没有逃过飞星的眼睛，这些人不会是做什么杀人越货的勾当吧？一村之长带领村民做恶事，还是说这些人本不是这个村里的人？原本的村民都被这些人给杀了，他们侵占了村子。飞星的脑子飞快地运转着，他更倾向于后者。思及此，飞星看向村长的眼神都变了。第134章，我保证以后再也不跟你们对着干了。飞星反身去找主子，将自己的这一猜测告诉了蓝洛洛和沈彻，而飞影则顺着咚咚声来到了一口水井旁。越靠近水井，咚咚声越大越清晰。飞影低头往井内看去，除了一汪清水，再无其他。难不成是自己找错了方向？声音不是从井里传出来的？还是说着这水井里有水鬼？噗的一下，水中突然出现一个全身湿漉漉、披头散发的水鬼。一想到这个画面，飞影冷不丁的打了个哆嗦。蓝洛洛和沈彻听了飞星说的，便往这边走来。飞星恶作剧的用力拍了一下飞影的肩膀，只听飞影啊的一声，抓着飞星大叫：“你俩在干嘛？吓唬他啊！”两人异口同声的说道。蓝洛洛白了这两个没眼看的暗卫一眼，幼稚。飞影，你一直盯着这水井看，可有异样？其实蓝洛洛已经通过神识探到这井中另有乾坤，他故意这样问，就是想看看这俩侍卫是不是足够有脑子机灵，更是因为他探到某些让他不痛快的人正在井中受苦，仇人痛苦他就很快乐，他很乐意再让他再享受一会儿。夫人，属下感觉这声音就是从井中传出来的，可是属下看了井中除了水，其他什么也没有。飞影如实说道。飞星一巴掌拍在飞影的肩膀上，傻呀你，就不能那井壁上有个通道啥的？你去找点干枝枯草，在井边点火烟熏一下就知道了。飞影横了飞星一眼后，去找了一把枯草，在井口附近开始制造浓烟。飞星则拿着一把冒着浓烟的枯草在井口内晃动起来，借着火把的亮光，井口处的人很快看到那些飘到井内的浓烟顺着井壁的缝隙被吸了进去。你看吧，这里面果然有密道，说不定他们那些同伙就是躲在这密道里面。飞影听了飞星的话，自觉被人压了一头的他抓着辘轳上的绳索就滑了下去，在靠近水面半米的位置看到了一个半人多高的密道口。飞影往密道里扔了一包迷药，片刻之后才钻了进去。很快，飞影的声音从井中传了出来：“主子，井中有人，还是二皇子一行人。”沈彻听后真是大吃一惊，他怎么会在里面？到底发生了什么事？
可惜暂时没人能回答他。井边有个半人高的水桶，飞星将桶用绳子绑好递下去，二皇子一行5个人挨个被运了上来。死！看着几个人的惨样，大家都倒吸一口冷气。就见二皇子的几个侍卫都被人打断了手脚，双腿都以一种奇怪的姿势扭曲着，脸更是被打得肿如猪头。二皇子则顶着2个被打的黑眼圈，一只眼睛被打得都肿成了一条缝，额头上还磕破了一大块皮，血糊了满脸，伤口处还有血在渗出，显然是刚磕破的。这个鬼样子，飞影你是如何认出这是二皇子的？蓝洛洛问出了心中的疑惑，换做他肯定是认不出来的。飞影不好意思地挠了挠头，那个是他自己说的。他说完自己是二皇子后就晕了过去。算他命大，今日正好是毒发的日子，应该是毒发后期痒难耐，他才不断的撞墙，这样才被你们听到。蓝洛洛抱着胳膊看着地上晕死过去的人，沈彻看着被救上来的5个人，仔细回想了一下前几日见到二皇子的情景，不对，他身边跟着6个侍卫，怎么现在就4个？另外2个呢？飞，你确定密道里没有人了吗？回主子的话，属下仔细看了就他们几个，那个密道也就一间屋子大小，一眼就能望到头，属下确定里面再无他人了。飞影肯定说的是实话，唯一的可能就是那2个人已经遭遇不测了。先让人将人抬回去吧，至于另外2个人，等他们醒了自然就知道了。蓝洛洛示意飞星回去喊人。一个小山村发生了私自扣押殴打皇子的事情，这可是藐视皇权诛九族的大罪，滋事体大官差连夜去最近的县衙报案。现在他们所处的位置是西州府的范围，距离最近的县城是20里外的九峰县。马县令骂骂咧咧的被人从被窝中喊了起来，原本的一腔怒气在听到辖区内发生了囚禁皇子的事情后化为乌有，一咕噜从床上爬到地上，边穿衣服边往外跑。要了命了，哪个杀千刀的这么大胆，连皇子都敢囚禁？他头上的乌纱帽是脑袋搞不好就要保不住了。经历了午夜惊魂，一行人都没了睡意，只要孩童抵不过困意，仍旧酣睡在母亲的怀里。大家都眼睁睁地盯着漆黑的夜，盼着黎明快些到来。渐渐的，东方的天际开始变化，一抹淡金温柔地染上天边，像画家用细腻的画笔轻轻地点缀上金光的色彩。这抹金色慢慢地扩散，如同一幅画卷，展示着大自然的魅力。山川、树木、房屋一一被他唤醒，沐浴在清晨的阳光之中。伴随着鸟叫声，二皇子也逐渐清醒了过来，看着身边围着不少人，条件反射般开始蜷缩着身子往后闪躲，嘴里不断地嘶吼着：不要打我，不要吃我，我不是皇子，我不是皇子，求求你们不要吃我。闻言，九峰县的马县令一个踉跄跪在地上，他的脑袋真的要不保了。二皇子这是遭受了什么非人的虐待，竟胡言乱语成这样？蓝洛洛和沈彻对视一眼，二人心中有了一个猜测。吴佩瑜看到二皇子的凄惨模样，都忍不住别过了头。虽然二皇子可恶可恨，但是他并没有想过要让他死，更没有想过他会沦落到被人殴打至癫狂。娘，他不会是疯了吧？沈婉静躲在吴佩瑜身后小声的开口，曾经高高在上的二皇子现在就跟个街边乞丐一样，这是他没有想到的。蓝洛洛舀了一瓢凉水泼在二皇子脸上，沈元修，你冷静一下，睁开眼好好看看我们是谁。被冰凉的井水当头浇下，二皇子总算是安静了下来。这个声音听着好耳熟。二皇子努力地睁开眼睛看向面前的人，当他看清眼前站着的是蓝洛洛沈彻时，一个7尺高的大男人飞快地爬到沈彻脚边，哇地大哭起来。堂弟堂弟妹，求求你们救救我，只要你们救我脱离魔掌，以后不管什么事我都听你们的，我保证以后再也不跟你们对着干了。呜，我不想被人吃，我想活着。二皇子哭得稀里哗啦，鼻涕眼泪齐流，原本干涸的血迹又被水和泪水浸湿，又在脸上晕染了一片。第135章引狼入室。蓝洛洛看着没个人样的二皇子，极力忍下自己想笑的冲动，飞星去将那些人弄醒，正好让县令大人审问一下他们都做过什么恶事。正在想着怎么将损害降到最低的马县令忙给自己的手下使眼色，将火揽了过去。本来这就是他该做的。被五花大绑的一众村民被水泼醒后，看到眼前的县令和一众衙役，自知他们算是栽了，连严刑拷打都不用，便主动交代了所犯之事。原来这些人并不是原住村民，而是一帮侵占了村子的流民。去年他们逃荒到这里，村里人善良好心收留他们，哪知却是引狼入室。这些流民在逃荒的时候就已经吃过人，尝过人肉的流放到了村子里后，看到这么多人更是起了歹念。他们将善良的村民一个个杀死烹尸吃掉，慢慢的村里的那些人几乎被吃光了。为了不引起其他村的人和官府的注意，他们每天晚上都在村子里装神弄鬼吓唬人。渐渐这村子就成了附近有名的鬼村。为了不沾上脏东西，外村的人绕行到最后，外村人都不来了。没了食物来源的那些流民就派几个身材矮小的侏儒假扮孩子，或者利用姿色较好的女子去官道上寻找目标。二皇子一行人因为赶路口渴，
来村里讨水喝，就被那些人算计了。刚开始，二皇子还嚣张地自曝自己的身份，哪知那群穷凶极恶的人根本不买他的账，被人下药后毒打，然后当着他们的面将侍卫杀死后煮成食物。二皇子和剩下的侍卫眼睁睁地看着他们将人吃掉，那血腥令人作呕的画面，没点心理承受的人根本不敢看。被迫全程观看的二皇子，在精神和身体上都受到了极大的摧残，这才出现被解救后哭求蓝洛洛他们的一幕。打死他们这些畜生不如的人，他们就是一群恶魔，这样的人不配活在世上。这些人该死，县令大人应该判他们火烧开水烹煮之刑，也要让他们尝尝被开水煮的滋味。群情激愤的人捡起地上的石头土块，开始往那些人身上扔，边扔边骂各种问候他们的祖宗。有孕在身的孟童听到他们说吃人后，便不住地扶着墙干呕。吴家人作为书香世家，骂人不是他们的强项，只能不断地给别人在附近找碎石块。吴太傅因为震怒，哆嗦着嘴半天才骂了一句：“天理难容，死不足惜。”吴老夫人不断地给自己老头子顺着胸口，生怕他因为愤怒一口气绝过去了。沈婉静红着眼，手里拿着一根木棍，不断地敲打在离他最近的人身上。打死你们这群畜生，那可都是活生生的人啊！你们怎么下得去口？被打的那些人嘴里不断地求饶，这更加激起了人们的愤怒。当初那些被你们杀死吃掉的村民也是这么求饶的吧？当时你们可有一点点心软？可曾想过放他们一条生路？沈彻用看死人的眼光看着那些人，若不是现在自己的身份，他很想亲手了结了这些豺狼虎豹。那些被你们吃掉的村民，他们的尸骨被扔到哪里了？蓝洛洛将拳头握得咯咯响，真是恨不得一拳捶爆这些人的脑袋。老婆子知道，那些尸骨都被他们扔到了祠堂里，祠堂的供桌后面有几口大缸，那是他们这些畜生专门用来放村民们的尸骨的。人群后面传来一声苍老的声音，是昨晚那个让官差赶紧离开的老妇人。只见老妇人拄着拐杖，颤颤巍巍地走到人群前面，举起手里的拐杖，对着那个领头的人都是一顿敲，边打边哭：“打死你们这帮畜生！老天开眼啊！你们这群畜生终于要活到头了！我老婆子忍辱负重地活到今天，总算是亲眼看到你们要受到应有的惩罚了。”又打下一拐杖，老妇人因为情绪激动，便剧烈地咳嗽起来。沈彻连忙上前将老妇人扶到一旁的石头下坐下：“老人家，您是这个村子里的人吗？”老妇人呜呜地开始捂着脸哭了起来。她在这个村子里活了一辈子了，是村里的幸存者之一。那些人为了掩人耳目，特意留下了他们一家，因为他们家住在村口且人口少，想来是若是有外村人来探亲，好用他们出面应对做挡箭牌。这些人将老妇人家中的3个子孙都带走关押看管起来，用家人的性命威胁老妇人家中的其他人要按以前的日子继续生活。为了家里人能活着，老妇人和儿媳只能忍气吞声地按着他们说的去做。等老妇人情绪平稳下来，蓝洛洛一行人随即跟随老妇人去了村中的祠堂。祠堂内更是还关押着10几个年轻有些姿色的女子，这些人是特意留下来供那些人泄私欲用的。老妇人在另外一间房里找到了自己那被囚禁的3个子孙，就见供桌后面的几口大缸中，里面都是森森白骨，那些骨头都混在一起，已经难以区分。相公，让人去祠堂后面挖几个大坑，连缸一起埋了吧，也算是让他们入土为安了。大家看着那些白骨，心情非常沉重。那些无辜的村民死后，连个完整的尸骨都没有。马县令，知道该怎么做了吧？沈彻虽然现在是被流放的庶民，但身上那与生俱来的气势一散发出来，便压得马县令直不起腰。下官明白。沈公子放心，那些人绝对活不过这个中秋节。马县令身上的衣服已经湿了一次又一次。看着那些骸骨都被埋入土中，蓝洛洛站在几个坟包前念了10几遍往生咒，但愿那些枉死的村民再次投胎时能有个好归宿。沈公子、沈夫人，下官一定会找得到高僧来此念咒诵经，超度那些亡魂。至于幸存的那些村民，下官也会妥善安置。见蓝洛洛站在坟包前久久不动，马县令连忙说出自己的打算。处理好村子里的事，一行人再次赶路。这次人们都走得飞快，都想离这个冤魂聚集的村子远些。至于二皇子，是死活也不敢自己单独上路了，几个人跟着流放队伍一起赶路。身份摆在那里，官差自然不敢也不会说什么。蓝洛洛看着在马车旁边畏首畏尾骑马的二皇子，嘴角扯起一抹讥笑。谁能想到，以往趾高气扬、鼻孔朝天的二皇子，现在缩色的像只受到惊吓的小鹌鹑。不过，经此一事，想必二皇子能有所改变吧。第136章，这是在同我们示好吗？赶路不过1个时辰，就见二皇子身子一歪，咚的一声从马背上摔了下去。不好了，二皇子晕倒了。离着最近的侍卫见此，飞快地从马上跳了下去。听到动静的官差赶紧过去查看，只见二皇子脸色通红，蜷缩着的身子不住地抖动。侍卫伸手往二皇子头上一摸，烫手的厉害。殿下高热，需要尽快找大夫治疗。侍卫扭头看了看周围，很显眼，他们现在前不着村后不着店，一会半会怕是找不到大夫。
流放队伍现在都停了下来，看着躺在地上的二皇子。光头里几个官差将二皇子从地上扶起来。光头里将求救的目光看向蓝洛洛：“沈夫人，您能不能帮忙诊治一下？”现在能救治二皇子的只能是蓝洛洛了，但是很明显，蓝洛洛坐在马车上并没有想要管的意思。不过他可没有放过这个可以奚落二皇子的机会。想当初他做的那些事，他没有上手胖揍一顿，就是手下留情了。想让他出手诊治，也得看他愿不愿意。怂蛋玩意儿，这都能吓出病来。之前坏事做的太多，现在遭报应了吧？现在知道引以为豪的皇仔身份，并不是什么时候都管用了吧？窝里横的东西，没了皇子的身份，这样的人连个普通百姓都不如。蓝洛洛丝毫没有掩饰的嘲笑了一番二皇子。烧得晕乎乎的二皇子听到蓝洛洛的讥讽，非但没有生气，反而挣扎着开口，顺着蓝洛洛的话往下说：“堂弟妹说的对，以前都是我的错，这就是报应，以后一定重新做人，到了地方好好做一个县令。弟妹现在能否不计前嫌，帮我诊治一番？”二皇子烧得有气无力，说完一句话喘息了很久。不明真相的人估计会认为此人命不久矣了。不等蓝洛洛说话，沈彻就呛声道：“祸害活千年，这点病痛要不了你的命。这么大的人了，连发热都扛不住，能将你救出魔窟就已经仁至义尽了，还妄想我娘子给你看病美的你，忍上2日自然就会退热了。”说完，沈彻将马车上的帘子都放了下来，眼不见为净。这糟心玩意儿，多看一眼就让人心烦，还是别影响他们的心情了。二皇子自知理亏，一个反驳的字都不敢说。当主子的都能被人挖苦成这样，那4个侍卫更是像锯了嘴的葫芦一样。沈婉静见二皇子吃瘪捂着嘴痴痴的笑，活该，就该让他尝尝苦头。想当初他仗着自己的身份总是欺负我们兄妹，今日总算大仇得报，实在是大快人心。哈哈，一个没忍住，沈婉静哈哈的笑出了声，笑声不断的从马车里传了出来。吴佩瑜想要阻止都来不及，官差们没了办法，只能先将二皇子抬到他们放物资的马车上，对付着躺着休息，其他人则原地休息半个时辰。凭着之前给发热的犯人熬药的经历，官差们从他们现有的药材中挑拣了几样能退热的去熬药，有用没用的他们尽力了，先喝着吧，总归是能有一些作用的。二皇子身下也不知躺的是什么东西，硬邦邦的硌得他生疼，他想动一下换个姿势，就感觉一阵天旋地转，头晕的感觉令他更加不敢动，只能认命的继续保持着一个姿势，嘴里不断的说着千万不要丢下本皇子，躺马车上不耽误你们赶路。2刻钟后，一碗黑乎乎的汤药灌下去，二皇子便迷迷糊糊的睡着了。临睡前还没忘抓着官差的袖子，又叮嘱了一句不能丢下他。官差们都忍不住在心里嘀咕，这是受到了多大的惊吓，堂堂的7尺男儿都成了布满裂痕的瓷娃娃了。好在官差熬掉起了作用，2个时辰后体温退了些，不像之前那么烫手了。此时正是晚上休整的时候，沈家已经开始打枣支锅做饭了。闻着空气中传来的阵阵香气，好几天没吃过好饭的二皇子被馋得肚子一阵闹腾。在侍卫的搀扶下，他又一次舔着脸凑到了沈家人跟前：“婶婶，你们做的什么好吃的这么香？”吴佩瑜被惊吓的差点将手里的枯木对到二皇子脸上。好家伙，这声婶婶喊的真是情真意切，真诚十足，和以前那个傲慢无礼的二皇子真是判若两人。看来环境和经历真的能改变一个人，就是不知道这人是不是真的悔过了。不管他是真情还是假意，此时他是一定要和儿子媳妇站在统一战线上的。粗茶淡饭可比不了二皇子的那些山珍海味，这些粗鄙吃食想必二皇子是瞧不上眼的。吴佩瑜不咸不淡的回了一句，连看都没看二皇子一眼，继续将手里的枯木往灶堂里放。已经馋得要流口水的二皇子用力吞咽了几下口水，很想说他瞧得上他现在不挑，只要给口吃的就行，哪怕是喝汤他也不嫌弃。见沈家众人都不搭理他，显然他还没有得到他们的原谅。哼，婶婶元宵还要再去堂会，就不打扰你们了。用饭2字二皇子默默吞了回去，在侍卫的搀扶下，迈着虚弱的步伐慢慢挪到马车上。娘，他什么意思啊？这是在同我们示好吗？哼，可不能轻易的原谅他。沈婉静对着二皇子的背影做了个鬼脸。蓝洛洛拍了一下沈婉静的肩膀，示意他坐下来，不管他好与坏，我们只要做好自己，问心无愧就好。就是他以后是县令又怎样？若是鱼肉百姓，呵呵。蓝洛洛冷笑一声，若是二皇子不为民办事，那就让他从哪来滚哪去。沈家不理二皇子不打紧，官兵们做的饭可不敢没有他的份，做好了还得恭敬的端过去。时隔几日，饿了几天的人总算是吃上了热乎的饭菜。捧着饭碗的二皇子差点都要落下泪，挨过了饥饿才能懂得食物的珍贵。有官差和侍卫的悉心照料，到了第3日，二皇子的身子便好利索了。看二皇子身体恢复，官差还没来得及高兴，便见到他又一次毒发了。蓝洛洛给他下的毒每3日发作一次，距第1次毒发正好又过了3天。这毒先是让人感觉身上有痒意，从轻微到剧痒，
只见二皇子先是呵呵傻笑到癫狂大笑，最后痒得受不住，变得又哭又笑。奇痒入髓，二皇子头上青筋暴起，身上的汗水就跟刚从水里捞上来一样，两只手抱着身子不停地抓挠。弟妹，哈，求求你给我解药吧，哈哈，真的受不了，哈。二皇子蜷缩在地上，边笑边求蓝洛洛，是不是感觉很快活？忍半个时辰就过去了，大男人连这点痒都忍不了，以后还能成什么事？想要解药的姑奶奶满意了你的表现，以后再说，现在你就先受着吧。蓝洛洛非常干脆地拒绝了二皇子，不给他折磨个180次的，都难消自己的心头之恨。第137章抵达。时间一晃又过去半个月，期间二皇子又经历了几次奇痒蚀骨的折磨，一次次求解药，一次次被蓝洛洛拒绝。经过艰难跋涉，一行人终于抵达了朔州府境内。看着不远处幽冥县的城墙，押送的官差着实松了一口气。他们总算是在规定时间内到了目的地。太好了，咱们还能赶在天气变冷之前赶回京城。这趟回去了，可得要歇上几个月缓缓，正好可以在家里过个安稳年。可不是，这次出来可真是太不容易了，没赚到银子不说，还得被人家牵着鼻子走，想想就觉得这次经历真是非比寻常。到了地方，官差们都放松了下来，也有心思开始闲聊了。蓝洛洛透过马车窗看向远处，山峰如刀剑般尖锐，峭壁陡峭，仿佛要刺破天际。天空有一种苍凉之美，蓝的深沉，白的刺眼。入墓地那条漫长的河流，河水浑浊，如一条巨龙在大地上蜿蜒穿梭。与其他州府的繁荣不同，作为流放地的朔州，因为是边陲之地，入眼处处充满了荒凉和贫瘠，这州府的名字便能给人一种古老荒凉的边塞之感。作为流放地，他们看到不少被镣铐枷锁束缚的流放罪人，正在官差挥舞的皮鞭之下步履维艰的小心前行，更有不少犯人在官兵的监督鞭打下扛起沉重的石头砖块在修补城墙，动作慢了或者摔倒了都会受到一顿打骂。那些人无一不是瘦骨嶙峋又满身伤痕，流放人员的性命在这里是最不值钱和低贱的，被流放到这里的人大部分不是做苦力就是被卖身为奴。一队运送食料的犯人从蓝洛洛他们这一行人旁边路过，一个上了岁数的老人背着沉重的背篓艰难地迈着步子，下一刻身子直挺挺地倒了下去，背篓里的石块悉数砸在了身上。官差嘴里骂着脏话，用力踢了老者几脚，老不死的赶紧起来，少躺在地上撞死。见老者没有任何反应，官差一挥手，就有2个小兵跑了过来。他娘的又死一个，赶紧扔到乱葬岗去。这才几天就已经死了10来个了，眼见着苦力越来越少，也不知道这批的流放人员里面能不能分配一些过来。见那凶神恶煞一样的官差盯着他们看，队伍里的人登时感觉不好了，他们不会被分去挖矿做苦力吧？突然感觉之前赶路还是很好的，那些押送官差最起码不会往死里打他们，就算是路上有人死了，也会挖坑埋了入土为安，而这里死了只能被扔在乱葬岗，任由野兽啃食。老天保佑，千万不要将我们分去做苦力。队伍后面的蓝家人都开始暗自祈祷起来。一行人很快走到了幽冥县的城门口，边陲县城的城门有些破旧，2个守城的士兵无精打采地抱着刀看着进进出出的人。百姓进出幽冥城是不收进城费，也不需要盘查的，除非遇到特殊情况。看到光头里带着一大群人过来，其中一个士兵还给光头里打了个招呼：“李哥又来了呀，告诉你啊，这次又是不凑巧，县令刚刚调走，依旧是张县城负责办理户籍。”光头里闻言笑了一声，这次不怕，然后从马车上拿了一坛酒交给说话的士兵，谢了兄弟。士兵抱着酒坛子像不认识一样看着光头里，这次咋感觉不一样了？以前每次听到张县城不都要摆一张苦瓜脸吗？直到流放人员全都进了城，2个士兵才回了神。这光头咋了？这次怎么没见他唉声叹气？另一人闻言耸了一下肩膀，他哪里知道，反正话他已经提醒了。流放人员不是送到了地方就算完事，还有一系列的手续要交接，押送官差要带着人去衙门备案。以往光头里最恨的就是这个张县城。张县城是本地人，又在县城的位置上做了足有20年，仗着自己地头蛇的身份，从不把他们这些官差放在眼里，说话做事总是一副鼻孔朝上的姿态。为了能早点交接早点返程，他们从来都是忍气吞声，不与他计较。这次他们可算是能扬眉吐气一回了。他们可是带着新任县令大人一起来的，这县令的身份还是个皇子，更何况还有蓝洛洛这个一言不合就动手的女人。他们现在都有些期待看张县城吃瘪的样子了。光头，那张县城是何许人？可是有何不妥？蓝洛洛听到了守城士兵的话，对于自己将来要生活的地方，他有必要先了解一下。抱着想要整治一番张县城的想法，又因为在规定时间内送到了流放人员，光头里现在心情很是舒畅，便将他知道的幽冥县的情况开始详细给蓝洛洛他们讲解。沈公子，沈夫人，这幽冥县闻名遍知其意，是一个充满罪恶黑暗的地方，也是朔州最贫穷落后的一个县城，
不仅距离边境近，更是因为这里的县城只手遮天。您二位有所不知，每任县令到了此地，基本都是不足3个月就调走了。那县城因为是本地人在这个位置上悠久，县里的绝大部分事务都是县城掌管。张县城算是幽冥县的土皇帝，张县城一家及张氏一族一直是地头蛇的存在，他们家的人没少做欺男霸女、抢占百姓财物的事情。蓝洛洛生平最恨的就是仗势欺人于肉百姓之人，若这张县城真如光头里所说，他有必要教教他如何做人了，简直是岂有此理！一个小小的8品县城，芝麻大小的地方官员，竟然如此胆大妄为。沈彻闻言便黑了脸，地方上有这样的官员，真是百姓的不幸。蓝洛洛看了二皇子一眼，冷声问道：若是那些流放人员不如他的意如何？光头里知道这张县城今日怕是要栽了，因此更是不遗余力地开始数落他的罪行。这张县城十分好色贪财，凡是经他手办理户籍的流放人员，哪个都要被他扒层皮，不是给银子，就是献上家中年轻貌美的女子。若是不能如他的意，那就等着被分到最差的村子。幽冥县管理的村子都接受流放人员，只是这村子也有好中差之分。光头里用手挡着自己的嘴，刚刚说的太激动，唾沫星子都飞出来了，万一喷到蓝洛洛和沈彻身上，二人一怒将他扣押下来怎么办？第138章，好丑一男的。蓝洛洛示意光头里继续说，一个全新的以后一家人要生活很长一段时间的地方，他想了解的清楚些，知己知彼以后才能更好的生活。见蓝洛洛和沈彻并未在意他刚刚的冒失，光头里这才继续，给了银子或者塞了人的，都会被分到环境位置较好的村子。没银子能说点软活话拍马屁的，也能分到中等条件的地方。光头里说着话，拍了自己的脑门一下。要说居住环境最好的地方，还得是张县城的老家石峰村，那是个山清水秀、依山傍水的村庄，村里也有许多良田。只不过翻过山200里之外，就是蛮夷所在地，冬季或者收成不好的年景，那些蛮夷就会偷偷翻过那座山来祸害村里。不过光头里见沈家人和吴家人对自己说的都很感兴趣，此时大家的目光全都聚集在他身上，一时间让他有些飘飘然，体会到了受人瞩目的感觉，所以他故意停顿了一下。石峰村，这要求。沈彻听后，脸上露出一抹耐人寻味的笑容，看似平静的目光下泛起一丝波澜。不过什么？你倒是快些说啊！难不成你想临分别的时候再让姑奶奶赏你一脚？蓝洛洛做事动了一下脚，最讨厌自己感兴趣的事情别人说到一半不说，故意吊人胃口了。遇到这样的人，真想给他捏搓揉圆了。光头里生怕真被蓝洛洛在这大街上给收拾一下，他这官差的面子还要不要了？可不能将人丢到这大西北了。连忙往旁边躲了一下，收起自己那得意的小心思。不过那山很是险峻，想要翻过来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听说已经有几年没有蛮夷搞偷袭了。只是那石峰村的里正是张县城的叔叔，在石峰村也是一手遮天的存在。但凡分到他们村子的人，都是没给张县城任何好处的。这样的人在石峰村会处处受到排挤针对，日子过得十分艰难，直至最后被搞得无家可归。光头里将自己知道的事无巨细的都告诉了蓝洛洛他们。总之就是这张县城披着人皮不做人事。幽冥县的百姓在他的压榨下，一直过着水深火热的日子。二皇子也在一旁听着，闻此立即表态：堂弟堂弟妹，有堂兄这个县令，再没人能欺负得了你们。幽冥县的任何地方随你们挑选。还有那个什么张县城，堂兄保证等下到了县衙就撸了他的官位，让他以后再也蹦跶不起来，让这地头蛇变成一条被抽筋扒皮的软虫子。二皇子求生欲满满，蓝洛洛说了，什么时候他的表现让人信服满意了，才能给他解药。现在正是他好好表现的时候。都说新官上任3把火，他这第1把火就先火烧张县城吧。你怎么啰？可有证据？就靠你那皇子身份强势压人，一见面就将人革职查办吗？蓝洛洛的3连问让二皇子面露不解。这有何不可？那张县城既然这么罔顾法律，当然要快刀斩乱麻。本县令直接罢了他的官，谁敢说不？他刚刚还真是这么想的，到时候直接表明身份，将人拿下完事。蓝洛洛和沈彻呵呵呵呵笑了2声，真想撬开二皇子的天灵盖，看看他脑子里装的是不是被摇晃碎了的豆腐。真不知道他是怎么平安长这么大的。这人还真是单纯，空长了一副好看的皮囊，绣花枕头一个。当初将他和母猪放在一起，还真是没玷污了他。一会儿到了县衙，你先别出声暴露身份，咱们先会一会这个张县城，到时咱们见机行事。沈彻嘱咐了二皇子一句。二皇子钻进马车，找了一身破旧的衣裳套在身上，又将自己的头发弄得杂乱了一些，脸上也抹了一些脏东西。出来后便站在了吴家的人堆里，后面的蓝家人没有一个人发现二皇子混在了他们当中。很快一行人便到了幽冥县的衙门口，光头里同守门的官差说了声，那人便进去通报。没等多久，那官差去而复返，带着一群人进了县衙。每年流放到这里的犯人有好几批，
官差们对此早已经见怪不怪了，不过还是黑着脸喊了几句，无外乎就是进去后要按家族排好队，不得喧哗，扰了县城大人办事的秩序。说话便让光头里他们将人带去了一间十分宽敞的屋子，这房间是专门用来给流放犯人交接办理户籍用的。那屋子足有100来平，除了最前面有桌椅书架之外，整个房间再无其他家具摆设。100多人站在里面，倒也不显得拥挤。只见长桌后面端坐着一个年约40，身材圆乎乎的男子，细看眯缝眼，鼻子扁阔，嘴大唇厚，嘴角有2撇8角胡。蓝洛洛只看一眼，就在心里感叹一句：好丑一男的，真是污了他那一双明媚的美目。蓝洛洛赶紧扭头去看沈彻，还是美男看着让人神清气爽。媳妇儿，你看我作甚，可有何吩咐？沈彻被蓝洛洛看得一脸莫名其妙，不过心里还是有点小雀跃的。没事，就是洗洗眼睛。啥意思啊？看他就能洗眼了？沈彻的不解在他看清张献成的长相时便恍然大悟了。他也想洗洗眼了。见光头里带着这么多人进来，原本慵懒坐在椅子上的张献成登时精神了起来。蓝洛洛一瞬间都觉得那双眯缝眼变大了些。张献成努力将眼睁大往人群里看了去，看到这批流放人员里有不少看着衣着干净整洁的女子，嘴角露出一抹笑。在看到蓝洛洛时，那抹笑更加灿烂，就连眼神都开始放光。张献成，这批流放人员的名单都在这里了。光头里将一摞名单放在长桌上，张献成端正了一下坐姿，收敛了脸上的笑，微抬着下巴，高傲地冲着光头里嗯了一声，算是回应了，一点要站起来的意思都没有。很明显，一点也没将光头里这些押送官差放在眼里，那傲慢的模样就跟一州知府一样，将那做官的架势拿捏得足足的。光头里作为押送官差，同样是8品小官，而且是京城的8品，同样的等级身份上，却要比这穷乡僻壤的8品县城高出一个等级。在人家的地盘就得苟着，本着多一事不如少一事的原则，光头里并没将张献成那傲慢无礼的态度放在心上。张献成将名单拿起来，嚯，康王府、吴太傅、永宁伯府，这可都是京城数1数2的大人物啊！这么多曾经的权贵之家，这次他能捞到多少好处？没银子的话，那些女子模样都不错，哪个拎出来都比他家里的那些女人有姿色。尤其是那个长相明艳的女子，曾经的康王妃，张献成心里的小人已经开始手舞足蹈庆祝了起来。第139章，当他是好骗的大傻子呢？这些人初来乍到，总要先树立一下他作为县城当地父母官的威严，先来一个下马威，让他们知道谁是这幽冥县的天。张献成端起桌上的茶杯喝了一口，又清了清嗓子，拍的一下拿起桌上的镇尺，重重的拍了下去。本官不管你们曾经是多么高贵的身份，现在到了幽冥县，那就要遵守这里的规矩。从现在起，你们只有一个身份，那就是被流放的犯人，是生活在幽冥县最底层、没有身份、没有地位的低贱人种。想要活得久一点，以后只能老老实实待在分配给你们的村子。张献成一番话说的言辞吝啬，见底下的人低着头，鸦雀无声地站着，无人反驳他的话。此时他的虚荣心得到了极大的满足。王爷如何？高官贵族又如何？现在还不是被他踩在脚下摩擦屁都不敢放一个。立完威，张献成又换了一副嘴脸。你们来的可真是不巧，县令大人刚刚调走，为了能让你们早些得到安排，本官就勉为其难，先帮你们办理户籍手续。张献成做出一副他越俎代庖的样子，但愿新任县令不怪本官越权。为了你们这些人，本官可是顶着被新县令问责的危险啊！本官还得要好好琢磨给你们分配到哪个村子。幽冥县有将近200个村子，想要给你们挑个好去处，可是一件耗费心神的事情。张献成看着下面站着的一屋子人，心说本官都说得这么明白了，你们快点表示啊！这下不是没人说话，而是人群中传来一阵笑声。哼，你是当我们是傻子，还是你对大许律法不清楚？县城的职责不就是掌管户籍、政务、赋税这些事情吗？这本是你分内的事情，若是你连自己的职责都不清楚，这县城还是换人来做吧。吴太傅的孙子吴文和被张献成那一番不要脸的话气得一个没忍住，呛出了声。一个小小的8品县城竟如此明目张胆地欺负他们这些满腹经纶为官多年的人，不懂律法，真是可笑。地方上有这样的官员，真是大许朝的悲哀，是百姓们的不幸。大胆，竟然对本县城不敬！别忘了你们的身份，你们现在早就不是什么高官大臣了，在本官眼里，你们就是一帮贱如蝼蚁的臭虫。岂有此理！本官说的话，还从来没有哪个人敢反驳。反了，真是反了！张献成头一次被人这么公然叫板，怒对他的人还是他最看不起的流放犯人，心中的怒火就像翻滚的开水，噗噗往上冒热气，冲撞的胸腔就要炸裂了。张献成恶狠狠地盯着吴文和，今日不打你一顿板子，难消本官心头之恨。二皇子要忍不住自己的脾气了，想要上前抬头，便对上了沈彻，正看着他，见沈彻冲他摇头，便忍了下来。张献成对着身边的衙役使了个眼色，
衙役拿着棍子就要朝吴文和走去，却被光头里拦了下来。张献成他说的并没有错，这本是你该做的，耽误了这么久，这户籍该办了吧？我等一位忍，并不代表怕你。光头里黑了脸，对张献成甩了脸色，内心却是欢欣雀跃的，借势狐假虎威一下，这感觉还是很爽的。张献成没想到，次次见了他都忍气吞声的人，今日竟然敢和他公然叫板。本想回对几句找回场子，一对上光头里那凌厉的眼神，却怂了下来。转念一想，好歹这是从京城来的官差，若是他回京后说了什么对他不利的言语，肯定会影响他的官途的。张献成自己将自己劝服了，一甩袖子宣泄自己的愤怒，让一旁的衙役明码标价，按着生存环境的好坏开始介绍下面的村子。想要以后生活的好，就要拿出你们的诚意来，表现越好，才能分到条件好的村子。说完，张献成就有一搭没一搭的用右手食指敲击着桌面，眯缝着眼看着下面人的反应。吴家以吴太傅为主心骨，他没动作，家里人谁也不会妄动。沈彻他们更是不屑，倒要看看这县城能有多贪得无厌。一时间，下面竟然没有人出声。光头里坐在一旁的椅子上，努力的憋着笑，必须得忍住，他还要看着姓张的继续在老虎身上蹦跶呢。剩下的蓝家那些人不知道沈彻他们的打算，单纯的以为他们就是和这个县城对着干呢。人家可以不在乎，可是他们不行。好不容易活着走到了流放地，他们可不想继续过吃了上顿没下顿看人脸色的日子了。他们得去条件好一些的村子。蓝家兄弟三人，老三死了，3个人的婆娘也都没了，现在只剩下老大蓝泽奇和老二蓝泽浩。2个官夫看了一圈自家人，蓝泽奇身边还有4个小妾，5个庶女，2个嫡子和1个嫡女，剩下的就是儿媳妇孙子孙女了。蓝泽浩比较惨了点，嫡子嫡女流放路上都没了，只剩下3个小妾4个庶女了。至于老三家里，当家做主的老三2口子都死了，留下了孩子和妾室，2人不约而同的将主意都打到了老三家里。自家的人暂时不能少，多一个人就多一个劳动力，哪怕是给人缝补浆洗衣服也能挣几个铜板，再不济已经被他们玩腻了的妾室卖到窑子里也能有几两银子。而老三家里的人以后只能靠着他们生活，人他们也不能白养，总得付出点什么。蓝泽奇和蓝泽浩一人拽着一个3房的妾室就往前推搡，那几个庶女目前还是黄花闺女，暂时他们还不想动，先让这2个妾室探探县城的口风。2个妾室冷不防被突如其来的大手给钳住了胳膊，都吓得惊叫出来。闭嘴不许喊，坏了老子的好事，有你们好看。蓝泽浩低声呵斥了一声，老实点，女人就是用来给男人谋福利的工具，身为蓝家的妾室，现在是体现你们价值的时候了，跟了县城也是给你们寻个好去处。2个妾室眼珠子一转，跟了县城确实比在乡下地方吃苦受累好，他们是再也不想过吃不饱饭的日子了。想通了的2人便主动跟着蓝家兄弟的脚步去了前面。大人，小的家里实在是没有银子了，只能将这2个女子献给大人了。张献成看了2个身着破烂衣衫又面黄肌瘦的女子一眼，刚刚压下去的火气又冒了上来，竟然拿不知道被多少人睡过的妇人来蒙骗他，当他是好骗的大傻子呢？他张献成的床只能让那些含苞待放的花骨朵爬，都开败了的残花他可没有兴趣。放肆！你们当县城是什么人，竟敢用这样的货色来污县城的眼？熟知张献成喜好的衙役当即就黑着脸怒骂了一句。第140章，信不信本官现在就弄死你？一听自己没有入了张献成的眼，3房的2个小妾顿时急了，也顾不得这里还有那么多人，当即扭捏着身子谄媚起来。大人，求您收下我们吧，您别看我们现在面黄肌瘦不好看，这是在路上饿的，等好吃好喝的养上2天，绝对就恢复了美貌。另一个也不甘示弱，紧跟着开口，大人，虽说我们不是黄花闺女了，但是您懂得成熟的妇人可比什么都不懂的姑娘有趣的多，只要您收了我们，到时候您想怎么玩都可以，我们姐妹可是会许多姑娘们不会的花招。完了，自认为很是妩媚的撩了一下耳边的碎发，还冲着张献成眨了一下眼睛。张献成心思活泛了一下，但是并没有开口说话。吴家的人皱着眉看着2个惺惺作态的女子，真是不知廉耻。年纪尚幼的孩子都被他们捂住了耳朵，蓝洛洛都忍不住搓了搓胳膊，娘呀，那嗲嗲的声音跟吃了2斤蜂蜜一样，这样是说话他可真受不了，换作是他可能会将人给踢出去。见蓝洛洛搓胳膊，沈彻还以为蓝洛洛冷了，往人身边又靠了靠，媳妇儿你冷啊？冷？相公听他们夹着嗓子说话，你有什么想法？好听吗？温柔吗？蓝洛洛脸上带着一丝坏笑，他要敢说好，蓝洛洛暗自捏了一下拳头，等安顿好了，一定要他好看。沈彻见蓝洛洛脸上的笑不打眼底，求生欲满满，想也没想，开口就说道：恶心想吐。心里却想着，若是他娘子能这么说话，该是个什么样子？沈彻微微晃了一下脑袋，貌似这个可能性不大，他媳妇儿可不是能说软话的人。蓝洛洛很满意沈彻的回答，朝着蓝家兄弟的方向努了努嘴，继续看好戏。
蓝家人可不知道，跟着他们身边的二皇子就是这幽冥县的新县令。一路上他们都是在对尾。当初二皇子给沈彻他们说他是幽冥县县令的事，他们是一点都不知道。不然这八戒的对象就要换人了。现在见张献成不满意两个妾室，兄弟两个又将目光放在了三房的庶女身上。今日他们一定要让张献成满意，然后将他们一家人分到最好的村子。两个妾室心里也着急，他们两个入兰府的时间还不长，尚未生得一儿半女。若是那献成喜欢黄花姑娘，三房的几个庶女跟他们又没什么关系，不知这一赠二能不能让献成满意。两人都将目光投向了三房长相最出挑的那个庶女。三房的其他子女见大伯、二伯和姨娘的目光都在蓝青青身上，也不知是谁用力往外推了蓝青青一下。蓝青青啊的一下惊喊出声，被推得往前跨了2步。黄姓小妾麻利地抓住蓝青青的胳膊，将人又往前拽了一些。大人，您看我家青青可满意？青青年方16，在京中10连人家都未曾许配，现在您看着是黑瘦了点，养个几天就能出落成亭亭玉立的大美人。蓝青青已经从刚刚的慌乱中镇定了下来，在府里侍姨娘一直跟她说，一定要找个有权有势的人，哪怕是大户人家的妾室，也不能跟着普通老百姓过吃糠咽菜的苦日子。男人嘛，丑点矮点都无所谓，反正闭上眼睛都是那么回事，只有不让自己受苦才是正经。可惜姨娘在流放路上撇下他去了，想到自己爹娘都没了，以后就算是在蓝家也要看大伯二伯的脸色过活，就冲大伯二伯什么都不会，以后蓝家的日子肯定不好过，搞不好为了生活还会将他们不知卖到哪里卖给谁。思及此，蓝青青便明白了自己该怎么做。眼前这个张献成是幽冥县最有身份地位的人，他得抓住这个机会。张献成眯缝着眼细瞅蓝青青，知道张献成在打量他。蓝青青站直了身板，还故意挺起了胸，一只手还不经意在胸前划了一下。蓝洛洛嫌恶的在沈彻耳边嘀咕了一句，真是烂泥扶不上墙，一家子从根里都烂透了，没救了。嫂子，幸亏你已经跟蓝家断绝了关系，这一家人真的好恶心。沈婉静一样对蓝家的这种做法不耻，幸亏他的家人都很好，确实是个眉眼精致的人，那你就留下来以后伺候本官吧。张献成一句话确定了蓝青青的地位。大人，那我呢？还有我。两个妾室见张献成收了蓝青青，连忙用手指着自己，说这话还扭着身子往前走了2步。张献成摸了一下嘴角的八字胡，抬起傲慢的头颅，你们两个留下来负责调教一下他。两人入了张献成的眼，旋即变得眉开眼笑，脊背都比平时挺直了一些。张献成对着下手的2个衙役说道，本官对这蓝家人的印象很好，那就分到距县城1里外的刘家堡，你们要看着李正亲自将人安排好。说完，张献成就又眯着眼看向沈家和吴家人，这2家人中女子可是不少，衣着整洁，面容较为白皙，比蓝家那几个瘦猴子好看不少。尤其是心里不断歪歪的张献成，将目光落到蓝洛洛和沈婉静身上，这2个人绝对是这群人里面的翘楚。见张献成不怀好意的目光落到自己媳妇儿和妹子身上，沈彻阴沉着脸再也不装了，将你那狗眼收回去。身为县城罔顾律法，公然收受贿赂，就不怕等下你连怎么死的都不知道？张献成的好心情一瞬间被沈彻那声色俱厉的话搞得烟消云散，他指着沈彻就破口大骂，你算个什么东西，敢指责本官？大许律法在本官这里不管用，在幽冥县本官就是律法，就是天。早就按耐不住蠢蠢欲动的二皇子站了出来，天，只有皇上才能称为天，你一个个芝麻大小的县城也敢妄自称天，谁给你的胆子？一个两个的都在挑衅他。张献成自觉为官这么多年没受过这么大的屈辱，在极度愤怒中，他脸上的表情都开始不受控制。只见他脸颊上的肌肉紧绷，犹如即将爆发的火山口，愤怒在他的脸上刻下了深深的痕迹，拧紧的川字纹能夹死苍蝇，嘴唇剧烈颤抖着，像一片在风暴中摇摆的树叶。猛然，他双手一拍长桌，站了起来，朝着二皇子就冲了过去。因为用了过猛，身后的椅子都重重的摔在了地上，发生咚的声响。此时的二皇子身穿一身粗布麻衣，束发的玉冠也是一缕粗布，因为长时间顶着烈日赶路，他原本白皙俊朗的面容被摧残的有些黝黑粗糙，再加上几日未修剪的胡子，邋里邋遢的二皇子站在流放人员中间，一点违和感都没有。张献成就将他认成了流放人员。你找死是不是？本官不怕告诉你，本官就是这幽冥县的天，你们乃至全县百姓的性命都捏在本官手里，公然和本官叫嚣，信不信本官现在就弄死你？第141章，献成啊，你踢铁板上来啊！听到二皇子的声音，蓝泽奇和蓝泽浩瞳孔猛缩，二皇子怎么在这里？他们忽然明白了为何二皇子将自己搞得这么落魄，这显然是要收拾张献成。刚刚他们做了什么？居然当着二皇子的面明目张胆的用女人贿赂张献成！完了，完了！献成啊，你踢铁板上来啊！刚刚张献成分给他们的好村子，怕是要不作数了。果不其然，二皇子暴怒了，
一脚踢到张献成的心口上，那圆滚滚是身子在地上打了2个滚。一旁的衙役见献成被打，唰的一下将身上的刀抽了出来，2把大刀朝着二皇子的脖子就砍了去。县衙内公然行凶殴打献成，找死！给本官砍死他！砍死他！张献成忍着身上的猩红着眼，厉声嘶喊。眼见着2把刀要落到二皇子身上了，蓝洛洛甩出手里的鞭子，将2把刀打落。沈元修告诉他们你是谁，让这几个人清醒清醒。二皇子撩了一把额前挡眼的头发，看着怒气腾腾的张献成，轻哼一声：“狗官，本皇子的命你要不起。你还不知道吧？本皇子就是幽冥县新任县令。”听到屋内动静，正在往里跑的衙役听到二皇子的话，连忙一个急刹车停了下来。张献成不可置信地想睁大眼睛看清楚，奈何他的眯缝眼实在是太小，再怎么使劲睁眼也没瞪大多少。此时他还存在一丝侥幸心理，觉得天之骄子的皇子怎么可能落魄成这样？除非他能有证明身份的信物，本官如何信你是皇子，是新任县令？这样想着，张献成便问了出来。蓝洛洛实在是忍不住扑哧笑出了声，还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沈元修他还在质疑你的身份，还不赶紧给他看看你那上任文书好，让他早点死心。蓝洛洛又扭头看向沈彻，相公，这样的人是怎么做到县城这个位置的？还一坐这么长时间？这就该是二皇子去查的事情了。如今咱们现在只是平民身份，还是少操心的好。相信二皇子以后会是一个体恤百姓的好县令。蓝泽浩向蓝洛洛投去一道埋怨的视线，合着他们都知道二皇子是新任县令，却偏偏不告诉他们。刚刚他们不遗余力的讨好巴结张献成的行为，就像一个笑话。他们是算计好的，绝对是故意想看蓝家出丑。可惜这个女儿她已经掌控不了了，就算是再有不满，也只有在心里想想。狗官，睁大你的狗眼，好好看看这是什么？二皇子从怀中掏出任命文书，甩到张献成的身上。看清上面写的字，张献成身子一软，瘫在地上。此时二皇子身上释放的上位者的气势，压得他喘不过气来，之前嚣张狂傲的气焰早已荡然无存。吓得小便失禁的张献成剧烈的抖动着身子，趴在地上砰砰的磕头：“殿下饶命，殿下饶命！下官不知是您才有所冒犯。”刚刚拿刀要砍二皇子的2个衙役，因为害怕，直接便晕了过去。哐当哐当，刀落地的声音不断响起。那些衙役见状，膝下一软，也跪在了地上，牙齿抖动的咯咯作响，连给二皇子请安都忘了。站在前面的3个女子霎时间变得不知所措，这事情变化快的都跟不上节奏了。到嘴的肉连味都没闻到，就被人连锅端走了。接下来他们要怎么办？辱骂皇子藐视皇权，贪污受贿，狗官你胆子不小，当着本皇子的面你都能这么肆无忌惮，这幽冥县还不知道有多少百姓被你祸害。本皇子今日就要拨开这幽冥县黑漆漆的天，为那些百姓讨回公道。来人，先将这狗官重打20大板，再押入大牢。二皇子一声令下，县衙里那些跪在地上的衙役没有任何犹豫，便从地上爬了起来，拿棍子的控制张献成的都忙了起来。重重的一板子打下去，一点点敢放水的想法都不敢有。张献成的凄厉的惨叫声震人耳膜，蓝洛洛都忍不住用手揉了揉耳朵，将他的嘴给本皇子堵上，别污了我弟妹的耳朵。见蓝洛洛揉耳朵，那肯定是这惨叫的声音不好听。为了讨好蓝洛洛，二皇子随时都准备着做一个尽责的狗腿子。几棍子下去，张献成的后背以下已经被打得皮开肉绽，很快就血肉模糊了一片。不等20板子打完，人就疼晕了过去。也亏了他那一身肥肉，不然骨头都能给他打断。晕了的张献成被衙役们拖去了大牢，晕倒的2个衙役一样没逃过被关大牢的命运。剩下的几个衙役步履匆匆的打水清理被张献成弄脏的屋子。二皇子整理了一下仪表性部，走到长桌后面坐下。人收拾了，现在该办理正事了。堂弟堂弟妹，你们有相中的地方没有？不如你们直接在县城挑选一处地方安顿如何？县城就不必了，就那石峰村吧，那里有山有水，空气又好，是个宜居的好地方。沈彻选了石峰村，早前他已经安排人提前打理了。二皇子听后还想再劝说，让他们选县城，离他近些，方便他去求蓝洛洛给他解药。只是见蓝洛洛瞪了他一眼后，便将到嘴的话改了。石峰村好，距离县城也不远，有马车出行也很方便，想必婶婶也愿意过一过安逸的乡村生活。沈家选了石峰村，吴家自然也要做同样的选择。蓝家人见同堂的2家都选了石峰村，蓝泽浩也想去。二皇子，我们蓝家，你们蓝家没有选择的权利。二皇子打算了蓝泽浩的话，对于蓝家他还要问问蓝洛洛的意见。弟妹，你有何想法？蓝洛洛和蓝家的那些事他是清楚的，二皇子不会放过任何一个刷好感的机会。蓝洛洛早点满意了，他就能早点得到解药。蓝家还欠我8万两的银子，安顿好了，他们也该还债了。他们既不能跟我们一个村子，也不能离得太远，好方便随时去讨账。蓝洛洛说了这些，便不再说话，
他就这些要求，剩下的就看二皇子怎么安排了。二皇子心里吐槽了一句：8万两银子，就兰家这样的，怕是几辈子给兰洛洛做长工都还不完，怎么就没人欠他这么多银子呢？人比人真是气死人！二皇子对这幽冥县还不熟悉，忙招来一个衙役询问了一下，然后兰家的命运就被定了下来。他们被安排到了黄家村，和石峰村中间隔着一个村子，虽然离得不远，黄家村却比石峰村要贫穷许多。村子落实了，接下来就是办理户籍了。第142章，你有这一身反骨，你爹知道吗？二皇子看着桌上的一摞名单，迟迟未动笔。他第一次下地方做县令，办理户籍这种地方事务，他貌似不太熟悉。尴尬的挠了挠眉，他随即将目光投向了之前指责张县城的吴文和。如今县城之位空缺，吴文和担任县城如何？什么？众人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尤其是被点名的吴文和更是一脸懵。他们才刚刚抵达流放地吧？户籍还没拿到手，他就有了一份差事。沈元修，你此话可当真？确定要让吴文和做县城？兰洛洛见众人又震惊又不敢询问，主动将大家的心思问了出来。二皇子闻言点头如捣蒜，千真万确。吴文和以前可是状元郎的身份，做个县城绰绰有余。不仅如此，本官还决定让吴文翰任职县衙主簿一职。二皇子讨好的看着兰洛洛和沈彻，瞧瞧他多上道，一来就先帮吴家解决了一部分生计问题。有2个在衙门当差的人，吴家以后生活上有了基本的保障，在村里更加不怕被那些排外的村民欺负。堂弟弟妹，你们对这样的安排可还满意？满意，简直是太满意了。不错，孺子可教也，继续好好表现。兰洛洛知道二皇子这样做是为了尽早拿到解药，可惜暂时解药他是不会给的。这惊喜来得太突然又及时了，吴家人脸上的喜悦之情溢于言表。吴太傅作为当家人，忙不迭地给二皇子道谢。吴文和吴文翰兄弟俩深深地表达了对二皇子的感谢后，当即投入到了新的身份当中。办理户籍这件事，兄弟2个接手了。流放人员的户籍同普通百姓的户籍不一样，上面多了盖了流放2字的印章。这样做的目的是为了限制流放人员的人身自由。作为流放人员，只能在幽冥县范围内活动，一旦被人发现私自出城，是不仅要被抓回，要受到100鞭的鞭笞之刑。为了防止流放人员偷跑，每隔10天半个月，县衙都会对全县流放人员挨家挨户检查。严格的管理和酷刑断绝了不少人逃跑的心思。最先办理的是兰家的户籍，看着新鲜出炉的户籍上那显眼的流放2字，兰家人的命运被黄家村牢牢束缚住了。你们几个带他们去黄家村安顿，一定要交代好黄家村的村长和村民，对于这家人要严加看管和监督，务必保证他们不能出了黄家村，若是偷跑一个，本官必定严惩不贷。既然兰洛洛不想被兰家人打扰，为了防止以后有不必要的麻烦，二皇子又主动加戏。万念俱灰的兰家人被衙役带走了，屋内只剩下沈家和吴家的人。吴县城，你们2家的户籍就按普通百姓那个办理即可。二皇子躺平了，衙门的官职都许出去2个，办理普通户籍那更不值一提了。吴家得了2个衙门的差事已经很满足了，没想到现在户籍也不受限制了，这样以后他们做些什么都会方便很多。兰洛洛心里都乐开了花，想必皇帝派二皇子来幽冥县做县令的初衷可不是这样。二皇子啊，你有这一身反骨，你爹知道吗？娘，这还是咱们以前认识的二皇子吗？沈婉静小声地嘀咕了一句，二皇子现在简直就是换了一个人，若不是知道他是因为吃了嫂子的毒药，他都要以为这人撞上了什么不干净的东西了。管他是因为什么目的，只要结果对咱们有利那就好。吴佩瑜也是没想到二皇子为了早日拿到解药能做到这个份上。最后一份户籍办好，二皇子又想要跟着一行人去石峰村，他不仅要去认门，更是要以县令的身份去给兰洛洛他们撑腰。因为张县城的事耽误了一些功夫，此时已经是日落西山时分，让这2个衙役送我们去石峰村便好，县令大人还是先忙衙门的事情为好。兰洛洛直接拒绝了二皇子的要求，县令同去，将村民们威慑镇压一番，他们还怎么了解村民们的真实情况？自己要住几年的地方，即便是遇到困难和刁难，也是自己解决了好。见兰洛洛不同意，二皇子只好悻悻地放弃。算了，他还是先将自己安顿下来吧。2个衙役带着一行人浩浩荡荡地去了石峰村，2个人都为张家人掬了一把同情的眼泪。之前他们骑在分到他们村的流放人员头上作威作福，如今他们还不知道自己要凉了。对于张县城已经被关大牢之事，他们坚决不给张家人透露半字。石峰村村尾靠近大山的位置，伫立着2座刚刚建成的青砖瓦房的大院落。在村民眼里，这样的豪宅肯定是哪个人傻钱多大户人家的别院。他们这里属于边境地区，搞不好什么时候就会有蛮子翻山进来。越靠近山尾，危险系数越高。他们这些本村的人都选择远离大山的地方生活。
为了就是有蛮子偷袭时能早点发现后及时做出应对措施，将损失降到最少。现在不知哪家傻得头上冒烟的人家选择在那里建房。这2座院子目前是石岭峰村最好的房子，没见他们村的李正为了巴结上大户人家，时不时在附近转悠吗？可惜大户人家规矩多，负责护院的下人自从院落建好，便日日大门紧闭。那张李正就是想打问都没有门路。张李正便是那张县城的堂弟，仗着家里出了个县城，做了村里的李正。大许律法规定百户为一里，设置李正一名，不足百户的村子则有为村长。若2个相邻的村子刚好为百户，则2村同为一个李正。石峰村是个大村，村里的农户刚好百户，故村子里由李正负责。村中分张、赵、周3大家族，另外还有10几户其他姓氏的人家。张家因为有个当官的县城，自然李正也是张家人。只可惜张李正仗着有个做县城的堂兄，在村里不办人事，连带着张家的族人也同样张扬跋扈。日头渐渐下山，西边的天空被太阳的余晖染得如诗如画，山峰的轮廓在夕阳的照耀下显得更加俊致分明，山峦叠嶂，连绵不断，像一条巨龙腾飞在空中。一群人出现在石峰村的村口，这里就是石峰村了。以往来了流放人员都是要找张李正安排住处的。衙役小心翼翼地看向蓝洛洛和沈彻，这是连他们新任县令都害怕巴结的主，他们必须将人安排好了才能离开。以往被安排在是石峰村的人，都是被安排在靠近山脚的那些年久失修的破房子里，那些房子不是塌了屋顶，就是倒了一半。现如今他们要怎么安排这么多人？第143章，你们怎么都在这里？衙役带着一群人往村子里走，早有好事的村民去李正家里报信去了。此时的张李正在那豪宅外面晃悠了半天，又是一无所获，垂头丧气正在往家走的张李，正在半路和蓝洛洛一行人遇上了，看到2个衙役，张李正像征信的点了个头，算是打招呼了。没办法，他的身份地位在这摆着呢，谁让他有一个做县城的堂兄呢？这些流放人员今日到得太晚了，现天色已晚，老夫身体累了要回家休息，待明日再做安排。不等衙役说话，张李正便先发制人，给了那些他看不上的流放人员一个下马威。一个个的穷鬼，一点好处都没给县城，还想让他痛快的给安排住处，哪有那么好的事？都露天打地铺吧。张李正这些人可不一样，他们衙役想说他们不算流放人员，了却看到沈彻冲他摆手。张县城懂，他可太懂了。堂兄之前特意交代过，只要衙役说不一样，那就说明这些人不仅不给县城好处，还得罪了县城。这样的人在石峰村会更加被特殊对待，他敢保证不出1个月就能让他们无家可归，只能去挖矿或者卖身为奴。老夫知道了，天色晚了，2位衙役将人放在村里，就赶紧回去吧。张县城挺直了身板，得意洋洋的迈着8字步往家走。到了家中，还用力将大门关上，砰的关门声左邻右舍都能听到。一会儿若是有人敲门的话，你们谁也不要去开。张家的人听了就明白了，村里又来新人了。距村口1里外，路边整齐的停着9辆马车和1辆骡车，怕这么多马车一下子进村引起不必要的骚乱，一行人特意步行去了村子。若是张李正看到这么多马车，必定会点头哈腰的亲自牵着马将人迎进村里。沈公子、沈夫人，您看你们晚上该如何安排？衙役很是为难，新县令交给他们的任务完不成怎么办？不用担心，我们已经将住处安排好了。沈彻的话令吴佩瑜和沈婉静十分疑惑，大哥，我们今晚要住哪里？吴佩瑜想到飞星和飞影便明白了，肯定是彻儿背地里还有他不知道的暗卫，肯定是那些人帮着打理的。等下你就知道了，大哥保证今晚能让你舒舒服服的一觉睡到日上3竿。沈彻脸上挂着一丝奸计得逞的笑，对上蓝洛洛时，那笑容咧得更灿烂了。婉静，你大哥可是给你们准备了一个大大的惊喜呢。蓝洛洛看着不远处的院子，等下你可千万别哭鼻子啊。沈彻直接带着人往村尾走，在衙役不解的目光中，他们停在了一处新盖的青砖瓦房前，还没等人去敲门，大门便打开了，只见里面走出来7、8个人。主子，你们可算是到了，奴婢都要担心死了。一个身穿绿色衣服、年约16丫鬟装扮的姑娘从门内飞跑出来，直接跑到吴佩瑜和沈婉静身边，跪下就哭。念春，你怎么会在这里？母女2人同时开口。沈婉静看到自己原来的大丫鬟，声音都哽咽了。吴佩瑜忙伸手打算扶念春起来，快起来，这是怎么回事？你们不是被卖官府发卖了吗？念春吸了下鼻子，又规规矩矩地磕了个头，这才开口说话。夫人、小姐，不止念春，还有念东、李嬷嬷和阿明。被念春提到的3人现在全跪在门口。主子，念春和念东是沈婉静的大丫鬟，李嬷嬷是吴佩瑜的贴身嬷嬷，阿明是一直陪着沈彻玩的小厮。吴佩瑜眼中闪过一片水光，激动的上前将人一个个扶起来。你们怎么都在这里？
这是怎么回事？娘，这么多人等着呢，咱们还是回去再说。沈彻打断了主仆几人久别重逢，马上要控制不住的煽情场面。沈彻一开口，几个下人立时扭过头看他，阿明还保持着咧嘴哭的动作。怎么少爷说话听着像是一个正常人？沈彻轻轻的一拳打在阿明的肩上，你小子的眼泪和鼻涕都流到嘴里了。阿明紧忙抬起胳膊往脸上抹了一下，少爷，您不傻了？你傻了，你主子都不会傻。你去将吴家人带到他们的住处，安顿好外祖，他们你再回来。得嘞，小的这就去。阿明欢欣雀跃的像只被关久了的鸟虫心，飞进了林子里。见这情形，两个衙役非常识趣的赶紧离开了。很明显，人家早有准备，害得他们白担心一场。同时心中又是一番感慨，到底是曾经在京城身居高位的人，再怎么落魄人家，混的也比普通百姓好。看着眼前的青砖瓦房，吴家人同样一阵恍恍惚惚，原本已经做好继续露宿的人都被眼前的大房子砸晕了。祖父，这是您老人家安排的？吴文山看着崭新的房子啧啧称奇，一路上受到的惊喜够多了，没成想到的地方一个接一个的惊喜砸向他们。吴太傅清了清嗓子，挨个拍了几个孙子一下，靠你们几个臭小子，今晚咱们还不得要继续赏心赏月赏夜色？你们赶紧去将房间分配好，早点休息。老头子我累了，就不跟你们耗着了。家有老人正房肯定是老人睡，吴太傅老两口被阿明直接带去了最大最宽敞的那间正房。隔壁沈家的院子，堂屋内沈彻正在交代这房子的来历。原来在流放当日，他便安排人快马加鞭提前到这里做安排。屋内站着4个吴佩瑜他们之前没有见过的暗卫，其中2个过来安排房子，另外2个去官衙那里寻找被发卖的王府下人。念春几人一路上乘坐马车飞快的赶路，就想着在主子们抵达的时候能有人照顾，幸而上天怜悯他们一路上没遇到什么危险，比主子们提前到了许多天，这让他们有足够的时间休整，每日都将房间院子打扫得干干净净。主子，属下办事不力，当初属下赶到的时候，原来王府的下人有的被买走了，有的不愿意长途跋涉来西北，最终只有念春4个人愿意跟着属下前来，请主子责罚。飞扬和飞羽跪在下面自请责罚。沈彻亲自将2人扶了起来，你们做得很好，这不怪你们，能有曾经的下人愿意追随已经很满意了。如今的沈家现在只是普通人家，有你们就已经足够了。吴佩瑜和沈婉静是真的没想到能再次见到曾经的心腹下人，纷纷表达了他们对飞系列人员的感激。第144章，媳妇儿，相公帮你擦拭。娘，还是先用饭吧，大家辛苦了，一路用完饭早点休息，有什么话明日再说也不晚。蓝洛洛还是不太习惯这样煽情的场面，忍不住出声打断了差点就要抱头痛哭的主仆几人。还是少夫人提醒的及时，乔老奴光顾着高兴了，都忘了主子们还饿着肚子呢。老奴这就去做饭，很快就好。房间里也备好了浴桶，主子们洗漱过后就可以开饭了。李嬷嬷紧忙擦了脸上的泪，麻溜的站起来就往厨房的方向走。郑嬷嬷带着女儿紫娟还有冯嬷嬷见状也跟了上去帮忙，哪知又被李嬷嬷从厨房赶了出来，你们2个快些出去吧，这里有我们几个就够了。赶路的辛苦我们都明白，伺候主子也不差这一餐饭，等养足了精神才能更好的服侍主子们。念春和念东也顺着李嬷嬷的话说，都不让2人上手干活。郑嬷嬷3人只好歇了干活的心思。不过3人并没有因此而离开，在厨房内和大家讲述他们路上经历的那些事情呢。几个下人也算是在厨房来了一场短暂的叙旧。堂屋内只剩下了蓝洛洛他们4个主子，身上的衣服并不脏，几人一直打算晚饭过后再洗漱。吴佩瑜仔细地开始打量起屋子，堂屋不算大，也就30平的样子，还不足当初王府会客厅的1/4。一间小小的堂屋，却让他莫名的感到心安。沈婉静欣喜地在屋内走了一圈，娘，哥哥嫂子，这里以后就是咱们的新家了，以后咱们可以过正常的生活，再也不用担心被人陷害，整日提心吊胆了。只是刚刚开心不过一会儿，沈婉静又叹了一口气，娘，以后咱们要靠什么生活？家里这么多人，总不能坐吃山空吧？哦对了，以前总听说百姓家里的女子为了挣钱贴补家用，都会绣帕子去绣房卖，婉静的女工还算拿得出手，娘不如以后咱们没事的时候也绣帕子吧。吴佩瑜非常欣慰女儿能想着帮家里赚钱，而不是继续做个衣来伸手饭来张口的千金小姐，便笑着应了下来。你这个主意不错，不过娘觉得只绣帕子挣不了多少银子，你还要琢磨琢磨做些别的。吴佩瑜这一路上也在考虑这个问题。现在他们到了乡下，就要融入到普通百姓的生活当中。普通百姓大字不识一个都能将日子过好，他们从小便读书识字，琴棋书画各种技艺都精通的人，没道理到了乡下就过不下去。看着2人都开始畅想以后如何挣银子了，蓝洛洛忍不住笑了出来。听到蓝洛洛的笑声，吴佩瑜忽而想起了上官家的那些马车。洛洛，现在咱们已经平安到了地方，也安顿了下来，
你外祖家的那些马车也应该让人家返回了。不过倒是不急这几天，先让那几个车夫在家里休整几日，咱们再买些这边等特产，让他们给你外祖一家带回去。路上受了人家这么大的恩惠，能力范围内他们也要适当的回馈一些，礼尚往来，这亲戚才能走得长远。知道的娘，这些您都不用操心，我们会安排好的。至于以后家里的营生也有相公呢，他肯定不会让咱们饿肚子的。沈彻在一旁连忙点头，娘挣钱的事交给我们，不过你们若是平日里觉得无聊，倒是可以适当的绣几个帕子打发时间，长期做下去可是不行的，做绣活很伤眼睛。对于接下来要做什么，蓝洛洛目前也有了大致的规划，具体该怎么做他还要再敲定一下细节。至于做生意他也有计划，只是他目前除了一身医术，生意上的事情他并不擅长，这只能怪他上辈子只潜心修仙了。不过能确定的是，他可以购买大量的田地，他空间有那么多的高产粮食还有果树，到时候可以雇人帮他们种地经营果园，哪怕以后只是卖粮食瓜果，也能有一笔不少的收入。不过婉静，你不是说过要学功夫和医术吗？先休整2日，这些都可以安排上了，到时候你可不能耍赖皮。蓝洛洛还记得当时沈婉静说要学武的话，安顿下来了就要安排上。女孩子多学点本事，傍身不吃亏，尤其是他们距离边境这么近，万一哪天打起来了，或者有蛮子翻山偷袭，会点功夫也多了活命的机会。再说句难听的，若是将来遇人不淑，抡起拳头还可以暴打臭男人。嫂子功夫是要学的，明天就可以。沈婉静早就想像蓝洛洛一样拳打坏蛋，脚踹流氓，遇到危险的时候能保护家人了。她一直觉得会功夫的女子是最英姿飒爽的，她心里还有一个做女侠的梦呢。那边后日开始吧，明天你先熟悉一下家里的环境，到时候连同家里的那几个丫鬟和阿明一起，就让飞影教你们。对于妹妹学武，沈彻自然支持，家里就有现成的师傅。一句话，接下来的日子，沈家的人便开始了日日习武的日子，没几天就连吴家的人也加入了进来。说话间，李嬷嬷他们便将饭菜端了过来，简单的4菜1汤。西北这里物资匮乏，蔬菜的种类不多，就是常见的白菜、萝卜、青菜、豆腐，调料简单，也没有在京城时那么多的珍贵食材。巧妇难为无米之炊，李嬷嬷使尽浑身解数，才做出一顿比较可口的饭菜。夫人，你们就凑合着吃，奴婢们争取以后都将饭菜做得丰富些。李嬷嬷看着这么简单的饭菜，就有点心酸。这已经很好了，要知道这世道还有很多人连吃的都没有呢。经过了流放，还有什么样的饭菜是吃不下的呢？吴佩瑜怎么会嫌弃？他明白李嬷嬷他们心疼主子的心思，只是今时不同往日，他们早就不是当初的金尊玉贵的人了。见主子们大口的吃着饭菜，几个下人都扭过头，偷偷的抹眼泪。吃过晚饭后，下人们便催着蓝洛洛他们回房休息。入住新家第1晚，蓝洛洛并没有带着沈彻去空间。洗漱过后，蓝洛洛坐在梳妆台前，镜中映出的容颜宛如秋水，眸子里闪烁着晶莹的光芒。如墨的长发披洒在她的肩上，黑得如同夜空，亮得似瀑布飞流。一滴滴水珠从发间滴下，蓝洛洛在一旁的瓷碗中取出一条干净柔软的布巾，准备擦头发。月光透过窗棂洒在她身上，给她披上了一层神秘的光辉。沈彻洗漱完，越过屏风，便看到这样一幅让他心跳加速、血脉喷张的画面。沈彻喉结上下滚动，走到蓝洛洛身旁，拿过蓝洛洛手里的布巾：“媳妇儿，相公帮你擦拭。”第145章，沈彻觉得自己心口扎了2把刀。沈彻轻轻地将毛巾敷在蓝洛洛的长发上，一缕一缕地擦拭着，动作轻柔而优雅，仿佛他现在擦拭的不是头发，而是一件十分珍贵的稀世珍宝。原来给媳妇擦头发是这么美妙的一件事情。沈彻想着，以后擦头发这活必须他来做。想法很好，可是却败给了现实。照你这擦法，到天亮头发都擦不干。蓝洛洛嫌弃沈彻擦得太慢了，夺过毛巾盖在头发上，就是一顿揉搓。噗的一下，沈彻心里刚刚泛起的那一丝涟漪被无情地打压了下去。不过他还不死心，又拿起桌上的梳子，想着等一下给蓝洛洛梳头。他记得他爹在世时最喜欢的事情就是给他娘擦头发梳头，他娘总是露出一副娇羞又甜蜜的模样。他也想像爹娘那般，现在头发擦不成梳头发总可以了吧？蓝洛洛胡乱又快速地擦了几下，原本还湿漉漉的头发变干了，用手扒拉了2下，就相当于梳头发了。你看这多快多省事，梳子都不用。扎心了。沈彻默默地将手里的梳子又悄悄地放下。怎么这么简单又幸福的事，到了他这里就变得这么难呢？蓝洛洛已经走向了床边准备睡觉了，回头看沈彻还在梳妆台前站着，单靠晾干用的时间比较长一些，还好现在不是很冷，若是再过个把月可能会受冷的风寒。说完，蓝洛洛就已经爬上床躺下了，留下沈彻站在那里有些凌乱。怎么他媳妇的关注点这么与众不同？噗噗，沈彻觉得自己心口扎了2把刀。默契默契，既然他这媳妇这么不解风情，那只能他主动一些了。自己媳妇不管什么样都得自己去宠着，
沈彻自己将自己给攻略了。沈彻大步走向床边躺下后，便将蓝洛洛搂在了怀里。媳妇儿，岳母，你打算什么时候让她从空间里出来？上官莹在空间里已经生活了1个多月，现在除了她的眼睛还没有恢复外，身上的那些疤痕、被毒哑的嗓子都已经恢复，容貌上现在就是一个20出头的妇人。恢复容貌的上官莹和蓝洛洛的样貌有着7、8分相似，两人站起一起，说是姐妹都能有人相信。蓝洛洛动了一下身子，让自己躺得更舒服一些。再过一段时间，等外祖家的那些车夫返程时，你安排2个侍卫护送。等他们到县城时，咱们将娘从空间带出来，跟他们一起回来，这样造成一个娘是被侍卫护送回来的假象。不过相信也不会有人询问的。蓝洛洛还想将上官莹的眼睛治好，只是他娘的眼睛受损太严重，想要恢复只能进行换眼手术。目前他还没有遇到合适的愿意捐献眼球的人。至于那些罪大恶极的罪犯坏人，蓝洛洛又不想用他们的眼睛，他不愿意让他娘用坏人的眼睛重见光明。好，就按娘子说的办，若是有人问我，自会解释。察觉到蓝洛洛离他远了一些，沈彻又往中间靠了靠。夜静如水，繁星如同钻石般镶嵌在丝绒般天空，月光透过窗户在房间内洒下一片银色的纱裙。沈家的院子沉浸在一片安静祥和之中，而同村的张李正家等了一晚上都没等到有人来敲门。临睡前，张李正将今日进村他眼里的那些流放人员骂了个遍。这些不知道好歹的东西，还以为自己是什么了不起的人物呢。进了老夫的石峰村，是虎都给老夫握着，哪怕他是条龙，也得给老夫盘着。张李正这话说的可是大不敬了，在张县城的庇护下，他已经膨胀到自认是石峰村土皇帝的程度了。这么多年，不管来多少流放人员，曾经是多大的官，在他的淫威下，从来没有哪个人敢反抗。这次，他也一定能制服那些不将他放在眼里的人。爹，等天亮，他们一定会来求着您去给他们安排住处的。没人来正好，在外面冻一晚上，待明日咱们更好拿捏他们。儿子的话很好的取悦了张李正，就应该让他们先吃些苦头，这样他们的目的才能更快的达到。这么晚了，想必那些人都不会来了，大家都各自回房睡吧。张李正心情很好的哼着小曲，心里已经开始想着该怎么样折磨这些新来的人。爹，那些人里面若是有长得标致的娘们，爹您可以一定先紧着儿子啊。张家的大儿子朝着张李正的背影喊了一声，其他几个儿子则嘿嘿的开始淫笑起来。张李正听到儿子喊的话，嘴里哼的曲声音更大了。明天又将是美好的一天啊！清晨的薄雾中，雄鸡以高亢的嗓音唤醒了沉睡的人们，紧接着村里的各种家禽家畜也相继加入了这个大合唱。各种动物的叫声让山村的清晨充满了生机与活力。早已习惯了早起的沈家下人们开始各自忙碌起来，做早餐，打扫庭院。人手虽少，但是家中需要做的每一件事都没有落下。饭后，沈家的几个主子在李嬷嬷等人的陪同下，开始参观他们的新家，一个普通的乡村大院。因为时间紧迫，房子就是按照村里房子的格局建的，只不过就是房间数量多了些。前院有5间坐北朝南的正房，东西各6间厢房，靠着南墙还建了一排下人们住的倒座房。后院是一处宽大的院子，到时种菜养殖都可以。让蓝洛洛满意的是，后院连着山脚，打开后门就可以直接上山了。这样以后他们进出山上会十分的方便，打了什么猎物也不怕被村里人看到。而久等还没等到有人上门的张家人，忍不住出门去一探究竟。张家的大儿媳出门却是一副见了鬼的表情。为什么村里没有人露宿的痕迹？昨日傍晚到的那些流放人员去了哪里？明明他公爹说有40、50个人呢，这么多人睡在外面，不可能一点痕迹都没有。爹，您昨天是不是看错了？这外面哪里有什么外人呢？来来回回走动的可都是村里的人。见自己媳妇质疑自己的爹，张家大儿子张口就对媳妇开骂：“你个死婆娘，说什么胡话呢？昨天那40、50人，咱爹还能看错？你这婆娘找打是不是？”张家大儿子说话就抄起了墙边的一根棍子，作势就要打下去。那妇人飞快地跑到门外：“你们出来看看，不就知道了。空荡荡的，哪里有人？”张李正和家人出了家门，张李正四下看了看，真是一点别的痕迹都没有。这是怎么回事？爹，那些人去了哪里？昨天儿子也看到了2个衙役带了一批人进了村子的呀，难不成他们父子2个都撞鬼了？可那是天还没黑呢呀！张李正忽然心中升起一种不安。第146章，县城里出大事了。张李正猛然想起昨日衙役说过这些人不一样，当时他还以为是如以往那般是那个暗号呢。外面没有人，那就只能是他们都进了那2处豪宅了。思及此，张李正匆匆往山脚处的2处院子外跑。他主动去示好，相信那些人应该可以给他这个李正的面子。毕竟以后他们想要在村里好好过活，涉及村里的事情，还是要他这个李正出马的。沈家大门外，张李正已经在心里想好了，等下见到那些人要说的话，
信心十足的准备上前去敲门。还未等他的手落到门板上，那足有2米高的黑漆大门便从里面打开了。看在张李正眼里，就是一个吓人模样的车夫牵着一辆马车。蓝洛洛和沈彻今日打算去县城看一看，昨日到的时间晚，又是办理户籍的，没有时间多了解一下幽冥县的风土人情。你有何事？为何在我家门口晃悠？阿明说话的语气并不太友好。他们已经在村子里生活了一段时间，时不时的都能听到飞扬几个人说这个里正在他们2家院外附近转悠。以往家中还没有主子入住，为了减少不必要的麻烦，他们这些早到的下人们便规规矩矩的待在家里，很少出门。即便是这样，他们也知道这个李正并不是什么好鸟，欺压流放人员，压榨同村的村民。这样的人一看就是自私阴险又谄媚的，在他们家附近转悠打探，想必就是为了和主子们打好关系，为自己谋利益。想到马车里的主子可能会被这样的人腻歪到，阿明的态度自然不好。阿明，怎么了？沈彻掀起门帘，就看到堵在门前的张李正。张李正没有想到大门忽然就打开了，而且马车里的人正是昨日衙役带来的人，他脸上立即浮现了阿谀谄媚的笑。当时沈彻和蓝洛洛跟在衙役身边，2人样貌是他这辈子见过长得最好看的人，印象极其深刻。老夫昨日不知是贵人，有所怠慢，还请贵人不要过多计较。蓝洛洛似笑非笑的目光落到张李正身上，我们是不会计较，但愿过后张李正脸上还能挂着这样得体的笑。阿明，我们走。马车启动，张李正不得不往旁边让开，心中琢磨着蓝洛洛刚刚的话是什么意思。看着渐行渐远的马车，张李正心想，这贵人的脾气果然都很古怪，不像他们乡下人嬉笑怒骂都直接表现在脸上。没得张李正想太多，忽然又听到村里传来一阵惊呼声，声音里还夹杂着一些兴奋之意。大家伙都快出来，县城里出大事了。原来是有早起去县城找活做的村民，知道了张县城犯了事，被新任县令打了板子入了关，连活都不找，急急忙忙跑回村里报信来了。村民那亢奋的一嗓子大吼，立即有喜欢凑热闹爱八卦的人围了上来。周大山，瞧你这高兴的劲儿，县里出了什么事？周大山一路上狂奔，喊完话后正弯着腰大口的喘气，一时顾不上回答村民的问话。周大山，你倒是说啊，难不成县城的天上下银子呢？想什么没事呢？要是下银子他还能跑回来？我猜是不是哪家铺子遭了贼抢了？周大山听后连连摆手，喘匀了气，这才开口：是张县城。昨日新来的县令听说张县城鱼肉百姓，打了他20大板，将人关了大牢。现在县城的百姓都在讨论这事呢。县令大人还说了，让那些被张县城欺压过的百姓这2日去县衙报案呢。那些村民还没来得及反应，就被张李正那一声震天吼吓得缩了脖子。说实话，他们也对周大山的话有些持怀疑的态度。张家根深蒂固这么多年，新来的县令怎么能一下子就处置了张县城？现在他们都有些担心周大山了。张李正一来便听到周大山这样诋毁诅咒他们张家的话，顿时就气不打一处来，暴怒的一嗓子吼了出来：周大山，你翅膀硬了是不是？竟然在村里编排张县城！你们周氏一族还想不想在石峰村过了？对于周大山的话，张县城是不信的。堂兄都做了20年的县城，哪年没有新的县令来？县令走了一个又一个，哪次堂兄的县城还是不是稳稳的坐着？哼，你们张家完了，你这里正估计也做不过今晚了。乡亲们，咱们被张家欺压这么多年，这次是真的可以翻身了。现在县城已经有不少人去揭发张县城的罪行了，咱们也快些去争取早日让张家得到应有的惩罚。周大山第一次敢对张李正横眉怒视说狠话，这个感激简直不要太好。见人群中自己的媳妇老娘都在，娘，孩子娘走，咱们去县城看那张县城的惨样。村民们见此也跟着往县城跑。张李正有些难以置信，他想说这肯定不是真的，他们张家不会倒。忽然心中一阵狂跳，他低头用手捂着心口。等他再抬起头时，便看到有2个衙役进了村。张李正努力稳住心神，继续保持他一贯的傲慢姿态。张铁牛县令大人请你去县衙呢。2人走近后，不由分说拽起张李正的胳膊就往县里走。张李正此时心如死灰，他知道周大山说的都是真的了。以往那些衙役哪次见了他不是称呼张李正或者张老哥，现在都直呼他的大名了。他们张家这次真的是要凉了。幽冥县城，二皇子明白，想要早些让张县城获罪，就必须让那些百姓主动来揭发他的恶行。为了让百姓相信他这个县令是真的为百姓做事，他便直接用了简单粗暴的法子。天一亮就令人将大牢中的张县城拖了出来，扔到衙门前的大街上，身旁还竖了一个牌子，上面写着县城倒台，新任县令请百姓前来告状。旁边再站2个持刀衙役给往来百姓解惑，这样更能让那些百姓信服。这样就免除了他费一番口舌劝百姓告状。同蓝洛洛相处了一段时间，他也明白了，能动手就绝不逼逼，用事实说话才能更让人信服。这不效果立竿见影，县城倒台，新任县令
为百姓做主伸冤的消息飞快地传遍了幽冥县的大街小巷。此时，二皇子正身穿7品县令官服，正襟危坐的准备公开处刑张献成。大堂内，张献成如同丧家之犬一般趴在地上，不少百姓都站在大堂外面等着看第一个出头喊冤之人。第147章，万一这是一出苦肉计呢？蓝洛洛和沈彻路过县衙时，见到二皇子在审案，便站在百姓群里瞧热闹。二皇子那不苟言笑、正襟危坐的严肃模样是他们没有见过的。二皇子见到人群中的二人，从座位上站了起来，亲自下去将人请了进来。堂弟、弟妹，你们怎么能挤在人群中？坐这里才能看得更加清楚。早有会来事的衙役搬来了2张椅子，放在师爷的旁边。蓝洛洛和沈彻也不矫情，众目睽睽之下便进了大堂。县令大人不用管我们，审你的案子就好。当着这么多百姓的面，蓝洛洛十分给二皇子面子，不仅没有直呼他的全名，更是对他露出一丝浅浅的微笑。沈彻见无人前来告状，适时又给二皇子戴了一顶高帽。县令大人一心为民，一到地方听说本地县城的恶行后，顾不上休息，便决定为百姓讨回公道，严惩恶人。各位乡亲有什么冤屈，尽可以说出来，县令大人一定会给大家做主，为大家讨回公道。二人坐好后，冲着二皇子点了点头，示意他可以开始了。见此一幕的百姓不禁暗自嘀咕，这2个人是什么身份，怎么能得到县令大人如此厚待，并且县令好像还很怕这2人。人群中百姓不断的小声议论，有讨论蓝洛洛2人的，有讨论县令此举是否真实有效。看样子这个新来的县令大人像是要来真的了，不过仍有不少人对此抱有怀疑的态度。万一这是一出苦肉计呢？不出3个月，县令调走后，县城还是那个县城，他们以后岂不是生活得更加艰难？就在人们观望之际，一个白发苍苍的老者从人群中站了出来，在一个7、8岁男童的搀扶下，颤颤巍巍地跪了下来。大人，请为草民做主啊！草民状告张献成。老汉浑浊的双眼流下2行热泪，仇恨地怒瞪着趴在地上的人。有人出来告状，二皇子全身气势一变，经堂木重重拍下，一股浑然天成的上位者气势便压了下来。堂下何人？所告何事？请细细道来。老汉抹了一把泪，开始控诉张献成的恶行。原来前年张献成无意间碰见老汉的小女儿，见人有几分姿色，便起了歹心，将人带回府折磨致死。老汉的家人为了给女儿报仇，找张献成讨公道，不仅被张家的下人殴打，张献成更是授意府中护卫小厮，当着众人的面将老汉家的2个儿媳凌辱。2个儿媳不堪受辱，当天便自尽了。老伴受到打击也一病不起，不久也撒手人寰。2个儿子都被打断了腿，如今还瘫在床上。原本和乐美满的一家人，因为张献成被搞得家破人亡。张献成想狡辩，却被堵上了嘴巴，只能扭头用力睁眼怒瞪告状的老汉。这个角度二皇子看不到，但是坐在这个方向的蓝洛洛和沈彻看得一清二楚。县令大人，此人如今依然用眼神在威胁百姓，那眼珠子都快要瞪出来了。作为一个遵纪守法的淳朴百姓，蓝洛洛打小报告做得十分的溜，大胆张人，死到临头还不知悔改，来人上加棍。二皇子从签筒中抽出一个令签扔了下去。被衙役带来的张理正刚好看到这一幕，看到下方坐着的沈彻和蓝洛洛，他忽然明白了这2个人身份不一般，堂兄被打或许是因为县令大人要为这2个人出气。想通了问题的关键，张理正顾不上给县令行礼，便2步到了沈彻2人面前跪下。贵人，昨日是小的态度不好，怠慢了贵人，让贵人受了窝囊气，小人这就给2位贵人赔不是，请2位高抬贵手，放过我们兄弟2人。张理正抓着沈彻的裤腿不断求饶。放肆！何人没有本官的允许，竟敢私自开口，扰了公堂秩序？来人给本官重打20大板！还没来得及看清县令长什么模样，张家兄弟2个便一同被用上了刑，惨叫声让那些围观的百姓都堵上了耳朵。早受过杖刑的张献成遭受不住腿上的夹棍，又疼晕了过去，一桶凉水浇下去，人被迫醒了过来，再晕再浇。这下百姓们相信了新来的县令是真的为他们着想办事了。有了第一个控诉告状的，接下来不断有百姓状告张献成一家。每上来一人，张家兄弟2个的脸就白一分。到后来，2人心知张家垮台已成定局，瘫在地上，连声都不敢吭了。随意欺压百姓，强抢民女，强占百姓的良田铺子。沈彻将手捏得咯咯作响，恨不得现在就将张献成大卸8块。真是没想到，这幽冥县的天竟是这么昏暗。幸好他们来了，不然这里的百姓以后还会遭受更多的苦难。负责记录案情的新任师爷吴文翰手中的笔疾驰，一张又一张的白纸上写满了张家人的罪行。写到最后，吴文翰的手腕发酸，都要拿不住毛笔了。可见张献成一家做了多少伤天害理的事情。眼见着日头高照，不经意间已经到了正午时分。县令大人，如今已到正午，门外还有不少百姓等着喊冤。下午我2人便不在旁听了，相信县令大人接下来的审案也是一样秉公执法，不让百姓失望。蓝洛洛的话听到二皇子的耳朵里，就是他敢有一点不尽责，
那解药一辈子就别想要了。为了解药，他就是累到吐血，也要将张家做过的恶事彻底查清楚。此二人恶贯满盈，所犯之事罄竹难书，现将二人打入大牢。今日未时继续审案，望广大百姓奔走相告，让那些还未前来的苦主尽快来衙门揭发张家恶行。退堂！一声惊堂木拍下，二皇子站起身往后衙走去。坐了一上午，他的屁股都坐麻了。这审案的活可真是累人。吴文翰总算是可以放下手中的笔了，将最后一份卷宗整理好后，不停地揉着右手的手腕和手指。门外的百姓听到后，不断的高呼：“青天大老爷，幽冥县的百姓有救了！若是不怕将公堂弄脏了，他们现在都想着往张家兄弟俩身上扔烂菜叶子石块了。”往回走的二皇子听到身后的呼声，脸上露出一丝苦笑。他若说他也是被逼的，有人相信吗？不过听着百姓喊他青天大老爷，心里还是很激动的。若是还在京城，他怕是出门都要偷偷摸摸。这么一对比，被发配到这偏僻荒凉的小县城做个县令也不算是件坏事。在这里没有人可以嘲笑他，还能做一个被百姓爱戴的好官。第148章，人生处处是陷阱。媳妇儿，咱们要去哪里？沈彻亦步亦趋地跟在蓝洛洛身边，就像一个十分尽职尽责的保镖。就随便逛逛，看看那些铺子都卖什么样的东西，以后咱们肯定要做生意的，先了解一下行情。虽然蓝洛洛以前没有做过生意，但也知道知己知彼出奇制胜的道理，人无我有，人有我精，这样才能让自己立于不败之地。好，想要做什么尽管去做，如今在乡下家里也没有那么多活要做，家里的人都可以安排起来。不管蓝洛洛以后打算做什么，沈彻都是十分支持的。他的媳妇儿可不是那些安于后宅的妇人，他的洛洛是有远大理想的。街上突然出现两个颜值这么高的人，路过的百姓纷纷扭头去看，尤其是那些妇人姑娘，瞧上一眼沈彻都会羞红了脸。沈彻毫不在意那些落到他身上的视线，绷着一张脸跟在蓝洛洛身边。只是当他看到有男人看蓝洛洛时，他心里有些不痛快，拉起了蓝洛洛的手，宣示自己的主权。媳妇儿，我觉得以后你再出门应该戴上围帽或者面纱，这样就不怕老被人盯着看了。沈彻的话刚说完，就听到 "doan" 的一声，一个男子因为扭头看蓝洛洛没看路，一脚踢上一旁店铺的台阶，重重的摔了一个跟头。男子顾不上身上疼，赶紧爬起来跑了，身后传来一阵哄笑声。本来蓝洛洛还想着反驳一下沈彻的话，现在看到有人摔倒，心想以后出门还是戴个面纱吧。他这样冒在外面确实是挺招人的，若是以后城里多了断胳膊断腿的人，那就是他的罪过了。唉，人美也是一种烦恼。虽说幽冥县是靠近边境的小县城，该有的茶馆酒楼、首饰铺子、布庄当铺那些铺子也很齐全。蓝洛洛进了一家首饰铺子，掌柜的见到有顾客进来，当即便热情地迎了上来。这位娘子想要买些什么？在看清蓝洛洛和沈彻的样貌时，那女掌柜忍不住惊呼一声：天啊，夫人您和您家相公可真是一对璧人，在这里开了这么多年首饰铺子，还从没见过像您二位长得这么好看的人呢。掌柜的嘴开始跟抹了蜜一样甜，夫人，像您这么高贵的美人就该配咱家的这些首饰，不是跟您吹，我这里的首饰可都是从大地方运过来的，那款式材质在这幽冥县都是顶顶好的。蓝洛洛并没有说话，只是礼貌地笑了一下，然后就大致看了一下柜台后面摆着的那些首饰，不管是簪子还是耳饰，样式都很老旧，没有让人眼前一亮的感觉。讲真，他真是看不上。媳妇儿，可有喜欢的？沈彻的目光落在了一只素雅的白玉簪子上。这只玉簪的整体造型简约大方，没有过多的装饰，只是一块纯净的玉石雕刻成兰花形状的簪头，简单又不失雅致。他媳妇的天人之姿很适合这样清新素雅的簪子。蓝洛洛已经沿着柜台走了半圈了，听到沈彻的问话，便回了一句：我不缺首饰，单纯就是看看，倒是可以给娘和婉静买几样首饰。沈彻示意掌柜的将那只玉簪拿出来，蓝洛洛回头正好看到，相公，这只簪子看着还不错，想必婉静一定很喜欢，正好给娘和婉静买几样首饰。自从流放以来，吴佩瑜和一直用的都是木簪子，沈婉静则同他一样简单地盘个丸子头，用头绳或者布条一绑完事，连木簪子都不用。如今家里都安顿下来了，是时候给他们添置一些简单的首饰了。他空间里倒是有不少首饰头面，但是那些都是用质地上乘的材料制作的，不论样子和款式，一看都价值不菲。如今他们一家都是普通的百姓身份，暂时还不适合拿出来给他们佩戴。掌柜的，这只玉簪价格几何？蓝洛洛将簪子拿在手里端详，越看越觉得适合沈婉静。夫人真是好眼光，这只簪子还是今天刚到的呢。您看这做工和款式可都是一等一的好，这售价嘛，自然是有点高的，要10两银子。蓝洛洛听后，将簪子放在了铺着黑布的托盘里，做出一副十分了解行情的样子。掌柜的你可不实诚啊，这簪子顶了添3两银子。买东西就要奔着拦腰再少3成的价格还价，其中的道理他懂。
以前那些一同修仙的师姐妹没少跟他说山下的花花世界，还告诉他，尤其是买那些衣服首饰，人家老板都是翻倍加价的，所以还价必须要狠。他这是第一次买首饰，自然要听从前辈们的经验，不做冤大头。沈彻惊的下巴都要掉下来了，价格能差了这么多？他媳妇儿可真敢开口啊，就不怕人家店家直接将他赶出去吗？那女掌柜的一听这话，脸皱得同跟苦瓜一样，哼，夫人您可真会说笑，3两银子连进价都赶不上，您要是诚心买就9两银子。若不是看她长得实在是漂亮，又要给家里人买首饰，换做旁人这么还价，他早就将人赶出去了。这哪里是还价，这分明是砸场子嘛！蓝洛洛没说话，又帮吴佩瑜选了一根簪子，还有2副耳环，2个银镯子，这4样首饰总共10两银子如何？簪子都算的4两一只，耳环1副1两银子，蓝洛洛觉得他给的不少了。虽说他空间里的银子多的根本花不完，可谁也不嫌银子烫手不是？掌柜的不想放跑，这好不容易进店的客人还是这么养眼的小两口，一咬牙一跺脚开口说道：“夫人，簪子个8两，耳环1两银子1副，总共18两银子，真的是不挣钱啊！”蓝洛洛想一下，又加了2两，12两，觉得可以就给我包起来，不行的话，那我们就去别的地方再看看。掌柜的心里盘算着进价多少，他要卖多少银子才能有赚头。夫人，15两银子真的不能再少了，不然真的是赔本买卖了。相公，我们走，价格太贵了，咱们还是别买了。那簪子的质地不纯，一看就是用边角料做的，15两银子不值。蓝洛洛拉着沈彻就往外走，掌柜的见人走就有些急了，盘算了一下，12两银子他也不赔，就是少赚了不少。眼见着人要走出门口了，掌柜的忙开口：“夫人留步，看你2人这么有眼缘，那便12两卖给你们吧。”蓝洛洛冲着沈彻挑眉一笑：“怎么样，这不就成了？”沈彻揉搓了几下眉心，这要换成他人家说多少银子，他就直接给了。他媳妇出马就是不一样，一下子就省了10几两银子。真是人生处处是陷阱。第149章，你们到底是什么人？从首饰店出来，沈彻的目光被不远处的2道身影吸引了。那2个人走路的姿势，腰背挺直，步伐沉稳矫健，双手按照一定的节奏摆动，连他们步伐迈出的频率都一致。即便是那2个人穿着普通的衣服，沈彻还是一眼看出了这些区别。媳妇儿，你看那2个人，若是没猜错的话，应该是军营里出来的。蓝洛洛顺着沈彻指的方向看过去，就看到2人进了路边的一家小面馆，正好饿了，我们也去那个小面馆，顺便看看能不能听到有用的消息。距幽冥县20里外驻扎着3万的西北军，保卫着大许朝的北部防线。沈彻和蓝洛洛本就有打算，等安定好了，想办法搭上西北军这条线。而据沈彻了解到的消息，今日并不是军营休息的日子，能在非休假日出军营，想来这2人在军中的职位不会低。这下正好，可以先从这2个人入手。2人带着阿明也进了小馆子。小面馆面积不大，里面只摆了6张桌子，此时里面只还有1张挨着门口空桌。客官里面请，这里坐。一个17、18岁的小伙子将沈彻3人迎了进去。我们这里只有面条、素汤面5文1碗，肉丝面8文1碗，可以加鸡蛋，荷包蛋2文1个，煎鸡蛋3文1个。您3位要哪种？蓝洛洛看了一下四周，基本上用餐的都是选的素汤面，给我们来3碗肉丝面吧，都加上荷包蛋。小伙子喜笑颜开的冲着后厨喊了一声，其他食客听到人家要了3碗加了鸡蛋的肉丝面，都忍不住抬头看去，甚至还有含着尚未来得及吸溜到嘴里的面条。真是财大气粗的3个人。要知道来小面馆吃饭的都是一般的老百姓，即便是这样，他们也舍不得吃1碗肉丝面，更别说加鸡蛋了。见不少食客的目光都落在自己身上，蓝洛洛内心叹了一句，都是穷惹的祸呀。若是大家兜里都有银子，谁还在乎那1碗8文钱的肉丝面呢？阿明，这里就这一张空桌，你也同我们坐在一起吧。沈彻示意阿明坐在他右面的空位上。阿明连连摆手，不行不行，没有下人和主子同桌吃饭的道理，一会儿小的坐在马车上吃也是一样的。阿明生怕沈彻还继续说，只能跑到了门外，坐在了车架上等着。在他的内心里，即便是主子落魄了，那些规矩不能丢。沈彻见此只好作罢，反正就是1碗面条，在哪吃都一样。一段小插曲过后，那些食客又开始吃着面条，讨论起今日县衙的事情。毫无疑问，今日乃至以后一段时间讨论的话题，都是关于张县城一家何新任县令的。沈彻和蓝洛洛对这些讨论并没有多大的兴趣，他们将注意力都放在了那2个军营的人身上。很快，面条做好端了上来，上面铺了满满一层肉丝。蓝洛洛尝了一口，还不错，应该是大骨熬了很长时间的汤，汤汁鲜美醇厚，面条劲道，8文1碗，很是超值。2人的谈话声不断传入蓝洛洛和沈彻的耳朵里，这次又得白跑一趟，这都3个月了，上面沤了一点粮饷的消息。这么好吃的面条，也不知道下次什么时候吃上，手里攒的这点银子马上也就见底了。张虎吸溜了一大口的面条，3两下就吞下了肚。回去咱们该怎么同将军说？
现在将军都将自己的饭量缩减了，再这样下去，哎，别说了，赶紧吃完了尽快回去，将军还等着呢。梁勇阻止了张虎继续说下去。虽然面馆内比较嘈乱，其他食客讨论张献成的声音有些大和兴奋，这两个人说话的声音又小，但是沈彻现在耳力很好，还是听到了几人的谈话。蓝洛洛和沈彻交换了一下眼神，看来是军营里的粮草很快就要用完了，这两人应该是去朔州府打探粮草消息的。只是二人又是失望而回，这倒是给了他们一个方便。见张虎和梁勇吃完了面要离开，沈彻和蓝洛洛也跟了上去。阿明刚准备赶马车，被沈彻用手势阻止了。只是还没走多远，就见那梁勇转身，三人直接对上了。你二人跟着我们做什么？梁勇面露不悦地打量沈彻和蓝洛洛。听到梁勇问话的声音，张虎也转过了身子盯着二人。蓝洛洛没想到这人的警惕性这么高，连500米的距离都没有，便来了个先发制人。见二人眼中明显的敌意，沈彻忙开口：两位兄弟，我们没有恶意，可否借一步说话？沈彻做出一个请的手势。梁勇和张虎再次仔细打量二人，穿着正是当地的服饰，面容除了好看些和大许的百姓无异，心中排除了是蛮夷的怀疑。我们好像并不认识，有什么话不能在这里说吗？不过面对两个陌生人，梁勇心中还是没有放松警惕。这两个人虽说顶着大许百姓的面容，万一他们是被敌国买通的奸细，也不无可能。不管是不是，作为一个军中的副将，他都有责任将这二人调查清楚。二位，刚刚在面馆听到你们说粮饷，若是没猜错的话，二位出军营是为了粮草吧？若是我们有办法，你们感不感兴趣？只是大街上人多嘴杂这样的大事，二位确定要在这里说吗？不如我们去茶馆详谈如何？沈彻抛出了一个诱饵。勇哥，不如咱们跟他们去看看，好歹咱们也是有功夫在身的，总不能怕了他们吧？万一他们说的是真的，咱们面临的问题不就解决了吗？正好对面是个茶馆，蓝洛洛便先一步走进茶馆。沈彻侧了一下身子，示意梁勇和张虎去茶馆。梁勇心中衡量了一番，只要能搞到粮草，他愿意一试。就算他们是敌国奸细又如何？大不了他们就来个鱼死网破，同归于尽。抱着不是你死就是我亡的决心，二人跟着进了茶馆。包间内，蓝洛洛悄悄掐了个诀，确保外面的人听不到里面的谈话。二位喝茶，这里很安全，不用担心被人偷听，有什么话你们可以尽管问。梁勇和张虎并没有品茶的兴趣，作为武将，他们更喜欢拿着大碗咕咚咕咚的喝水。像文人那样拿个还没自己嘴大的小茶杯品茶，他们做不来。那点子茶水喝进嘴里都不能润喉，哪有大碗喝水来的痛快？就看不上那些文绉绉拿着茶杯小口喝茶的样子，看得让人着急。说吧，你们到底是什么人？有什么目的？若是所猜不错，二位的西北军的，如今军营是不是已有将近半年没有发粮草和军饷了？沈彻拿起茶杯喝了一口，陈年旧茶心里嫌弃的不行。第150章，这声音怎么感觉在哪里听到过？梁勇闻言，直接从腰间抽出匕首，抵在了沈彻的脖子上。你们到底是谁？有何目的？不说的话，小爷的匕首可是没长眼睛。在下沈彻，就是那个被皇帝下旨贬为庶人流放到此时的康王沈彻，这位是内子，还不知二位姓名？沈彻面不改色地坐在椅子上，身形动都没动一下。梁勇手中的匕首差点没拿稳，掉在地上。张虎则震惊的一个弹跳站了起来。你说你是谁？张虎再问了一遍。前太子的嫡子沈彻。梁勇收回了匕首，思索着该怎么称呼这个曾经的康王殿下。看着沈彻那完好无损的双腿，还有明显超出常人的沉稳和睿智。罢了，皇家的那些事不是他一个武将能琢磨的事情。沈公子，我二人的确是西北军的，在下是副将梁勇，这是千夫长张虎。梁勇略加思索后，决定称呼沈彻为公子。不知沈公子手里有多少粮草？提供这些粮草可有什么条件？这梁勇的脑子还是很在线，明白一个被废的王爷不可能平白无故给他们提供粮草。沈彻端起茶壶，给自己和蓝洛洛又倒了一杯茶。见梁勇和张虎面前的茶杯还满着，便放下了茶壶。粮草目前没在我们手里，而是我们认识一个粮商，他手里有大量粮食，此人与我关系极好，若是开口，他定然会提供大量粮草，看你们需要多少了。只不过怕是要等上3-5天，毕竟从其他地方运过来需要些时间。不过好在半月前他们已经开始往这边运粮了。沈彻又喝了一口茶，继续说道：至于条件，希望二位回军营后替我约见一下秦将军，具体细节要和秦将军详谈。梁勇一想也是，这么大的事他一个副将肯定是做不了主的，必须要将军出面。知道面前的两个人不是奸细，且又能解决军中的粮草问题，二人便再也坐不住了。问清楚沈彻的家中地址后，梁勇便坐不住了，他们要马上回去告诉将军这个好消息。离开茶馆后，二人便直奔大营。沈彻和蓝洛洛也打算回家了，只是刚下楼梯，便听到了一阵喧哗声传了出来。你这黑心店家，你就拿着破茶糊弄小爷呢？
还想着收小爷10两银子，你也不看看你这茶能不能入口？拿着陈年旧茶冒充新茶，这样的黑心茶馆就应该早点关门大吉。这声音怎么感觉在哪里听到过？相公，说话的这男子，咱们是不是在哪里遇到过？这声音听着有些耳熟呢。蓝洛洛站在楼梯上，循着声音看过去，因为有柱子的遮挡，看不到说话的人。沈彻思索了一下，是有耳熟，不如咱们过去看看。他也想不起来在哪里听到过这个声音了。柜台处，自觉被欺骗的上官景晨正在跟茶馆掌柜的理论。那掌柜的明显摆出一副盛气凌人、欺负外地人的样子。友情提示：上官景晨，前面剿匪的张杰出现的人物，蓝洛洛外祖家的孙子，差点被土匪啊呀的那个表哥。这位小哥血口喷人，可是要吃官司的。你去大街上打听打听，我家这茶馆可是在幽冥县有名的，怎么可能用旧茶？老夫看你长得倒是一个花花公子模样，不是哪里来的采花大盗吧？掌柜的看向上官景晨的眼神暗含着警告之意。掌柜的这话一出，立即让很多人的目光引了过来。这年头采花大盗可是让百姓痛恨的人之一，多少良家女子毁在他们身上。一时间，大家看着上官景晨的目光开始不善起来。掌柜的说的不错，这么多年我一直在这家茶馆喝茶，从来没有遇到过以次充好的情况。你这人面生得很，还穿得花枝招展的，难不成真的是哪里逃出来的采花贼？眼看着上官景晨就要被茶馆内的客人围攻，蓝洛洛和沈彻扒开人群挤了进去。我可以作证，这家茶馆的确是用的陈年旧茶。这些茶客当中有不少上午在衙门看张县城受审的人，沈彻和蓝洛洛的颜值又这么高，只要见过一次的人就会印象深刻。不少人都认出来了，这两个人是当时坐在衙门大堂的人，并且还和县令关系很好的样子。现在人家能说这茶有问题，那看来是真的有问题了。舆论的矛头马上就变了，大家都面露不善的看着茶馆掌柜的，大有一副你不说清楚就誓不罢休的架势。表妹，你怎么会在这里？上官景晨看到蓝洛洛面上一喜，惊呼了出来。沈彻冲着上官景晨抱了抱拳，表哥真没想到在这里遇到了你，刚刚我们就听着声音耳熟才过来看看的，果然是表哥。两句话确定了上官景晨的身份，人家在这里是有亲戚的，这么说来，人家还拐着弯的和县令大人有点关系。不少人都往后退了一些，和衙门有关系的人他们惹不起。可我就说嘛，这位公子这么面善，这可能是采花大盗，都怪这茶馆掌柜的乱说，误导大家。掌柜的，这就是你的不对了，用旧茶也就算了，还污蔑人，你这人品真是堪忧，以后这茶馆我可不来了。对，以后不来了，做生意不实诚，这样的茶馆可不能再光顾了。掌柜的没想到事情发展成这样，他的茶馆开了这么多年，陈茶掺着新茶卖给那些茶客，这么隐秘的事还从没被人发现过。哪成想今日不仅被人戳破，还是被两个人当中揭了出来。不过这是他只要抵死不承认就好了，相信过不了多久，大家便会忘了这件事的。误会，都是误会，怎么可能用旧茶欺瞒大家呢？这位公子，老夫跟您赔不是了，刚刚是老夫口不择言污蔑的公子，还望公子不要放在心上。哼！上官景晨傲娇的打开手里的折扇，并没有理会，径直出了茶馆。这样的茶馆多待一会儿，就会降低了他良心商贾的身份。掌柜的，想要生意做得长久，就要讲究诚信，今日之事便不与你计较了。留着这样一句话，蓝洛洛和沈彻也离开了茶馆。徒留茶馆掌柜的顶着一张黑红不断变换的脸。第151章，你还是自己在马车里慢慢自我陶醉比较好。茶馆外，蓝洛洛看着上官景晨那骚包的打扮，忍不住嘴角抽抽。人家茶馆掌柜说他穿的花枝招展，还真是一点没冤枉他。只见他头束白玉冠，玉冠中央一颗鸽子蛋大小的红宝石尤其显眼。只看脖子以上是一位面容英俊的翩翩少年郎，再往下一袭翠绿色长袍，搭配一条宽大的乳白色腰封，腰封中间又是镶嵌着一颗红宝石。这样一身装扮，蓝洛洛很想问问他怎么有勇气穿得出来。表妹，看到表哥是不是很惊喜？估摸着你们差不多到了地方，表哥特意给你们送物资来了。本来打算去茶馆歇息一会儿，再去衙门打听你们的下落的，这下好了，直接在茶馆遇到了。上官景晨兴奋的就像一只追逐着蝴蝶的猫咪。见蓝洛洛不说话，他继续叽叽喳喳。表妹，你怎么不说话？是不是看到表哥激动的不知道说什么了？蓝洛洛揉了揉自己的双眼，他可怜的眼啊，对着这么一个色彩艳丽的花孔雀，真是受委屈了。上官景晨，这衣服谁给你搭配的？真是别致，要是头上的玉冠换成碧玉更好了。赶紧进马车里坐着，别在外面招蜂引蝶，丢人现眼了。红配绿的显眼搭配，引得路人频频测试，不少女子都捂着嘴偷笑。上官景晨又是啪的一声打开折扇，半张着双臂原地转了一圈。表妹，你也觉得很特别，很吸引眼球是不是？给你说啊，表哥不仅有绿色的衣服，其他红蓝粉橙颜色的表哥都有，表哥就喜欢这颜色艳丽的，
好不容易出了家门，可不得按照自己的喜好来。蓝洛洛简直要没眼看了，给沈彻使了个眼色。丝毫没有防备的上官景晨直接被沈彻提着后衣领给送到了马车里面。表哥得罪了，说实话，你这穿衣打扮，一般人还真是欣赏不来。你还是自己在马车里慢慢自我陶醉比较好。听了二人的话，上官景晨也不生气，整理了一下衣领。人生不过短短数十载，何必在意那么多别人的目光？自己活得开心快乐最重要。表哥告诉你们一句圣人说的人生哲理：心很贵，一定要装最美的东西；情绪很贵，一定要接触让你愉快的人。不可否认，上官景晨这话说的很有道理，也很有水平。人生可不就这么回事吗？让自己身心愉悦，可比让别人高兴重要的多。马车一路行驶，很快就到了石峰村。昨晚上那些马车进村，那些村民并不知道，今日天还没晚，又因为张家出了事，村里不少人正聚在一块讨论着张家的事。谁能想到，聊个八卦的功夫，又看到了村里出现了5、6辆满载货物的马车，不少孩子都跟在马车后面欢喜地喊着大马大马。透过车窗，上午去了衙门看审案的百姓看到了沈彻和蓝洛洛，这下不得了啦，又捅了八卦窝。你们快看马车上的那2个人，是不是上午坐在衙门大堂里的人？第一个看到蓝洛洛二人的村民怕自己眼花，忙去拽身边的人。哎呦老娘哎，还真是县令大人的朋友，怎么来咱们石峰村了？快走跟上去看看。其他没去县城的村民不明所以，这2个人跟县令又怎么回事？当下就有人开始给大家解惑。你们没去县城不知道，这2人身份可不一般。县令大人审案的时候，他们就在下面坐着，看着好像县令很怕这2人的样子。巴拉巴拉说了一大堆，总结起来就是沈彻和蓝洛洛同新任县令交情匪浅，张家能倒台跟这2人脱不了干系，人家身份不一般，他们不能轻易招惹等等。想要一探究竟的村民们跟着马车到了村里的那处豪宅外面，因为惧怕蓝洛洛他们的身份，只能稍远一点，抻着头往里看。阿明上前去敲门，快开门，少爷和夫人回来了。阿明的大着嗓子喊了一声，不远处的村民们都听到了。沈彻和蓝洛洛从马车上下来，表哥到家了，这里就是我们刚刚安置好的新家。听到这话的村民们不由得张大了嘴，眼神中充满了震惊和不可思议。到家了？这里是他们的家？这么说来，这处豪宅的主人就是这2人了。好家伙，他们村里真是来了什么大人物，刚来第1天就将张县城拉下了马，连带着张理正也被打了板子，关了大牢。看来以后石峰村的天真的要变了。大门打开，几辆马车依次进了院子，直到大门再次关上，那些村民都没有离开，凑在一起依旧小声的议论。与此同时，驻守西北的大将秦将军的书房内，梁勇和张虎已经将沈彻告诉他们的事情如实说给秦将军。秦将军从18岁开始就同他爹一起在边关驻守，迄今为止已经在这里驻守了足足20余年。哪知最近这2、3年，朝廷给他们西北军的粮饷不仅是越来越少，如今更是欠了半年有余。眼见着军中的将士都要断粮了，他这个将军为了筹集粮草煞费苦心，却效果甚微。作为统领3万大军的将军，他不能让那些抛头颅洒热血的男儿饿肚子，不能让他们在守护千万百姓的时候吃不饱。今日天色已晚，明日一早你们去石峰村送信，就说本将军愿与他详谈。秦将军对着书桌上摆放的大许朝舆图看了足足有1刻钟，才将自己的决定说了出来。是，属下天一亮就去办。梁勇士语气中有些兴奋，困扰他们多日的粮草问题能解决了，将士们可以吃顿饱饭了。脑海中又浮现出多年前与前太子相处的情形，前太子可是一位睿智聪慧又心怀百姓之人，可惜英年早逝。若是现在的皇帝是他，说不定大许朝又是另外一个情形。他的儿子能韬光养晦这么多年，想必也差不了。就算不是为了粮草，故人之子离他这么近，他也要去看一看的。若是他没记错的话，那幽冥县的县城可是个贪财为达目的不择手段之人。石峰村就在幽冥县的管辖之内，他此去也可以顺便给沈彻撑腰，让那县城知道沈彻背后也是有人罩着的。梁勇2人本不是喜欢八卦的人，军队又不掺和地方政务，对于幽冥县和石峰村发生的事，秦将军目前还不知道。石峰村村民们还在讨论着沈彻一家的时候，又看见一队的衙役往张氏族人聚集地去了。不多时，一阵呼喊声便传了出来。第152章，你嫂子若是心情不好该如何？你们这是做什么？快放开我儿子！张理正的婆娘抱着一个衙役的裤腿，试图不让人将他儿子带走。衙役大哥，以往咱们不是相处得很好的吗？快放开我们，这肯定都是误会。被钳制住的几个张家的男子不断求饶。衙役们一脚踢开碍事的人，黑着脸呵斥着：哼！张仁、张良2人已经将所犯罪行交代清楚了，县令大人有令，张家的这些成年男丁都要押去衙门受审。张氏族长是个60多岁的老头子，颤巍巍地拄着拐杖拦在衙役们面前：官爷，有话好好说啊，不如去家里喝杯热水。老家伙，别以为自己岁数大就能逃脱一劫，
县令大人特意发话，族长要一并带去衙门。张氏族长没想到还有自己的份，听了官差的话，一口气没上来，眼见着就要晕过去，晕倒了也要抬着去衙门。衙役没好气的说了一句，了几声，张族长摇摇晃晃的靠在了旁边族人的身上，勉强着没让自己倒地上。张家人的哭喊声，半个村子都能听到。常年被张家人欺压的石峰村周姓、赵姓的村民，高兴的就差放鞭炮庆祝了。此时见张家人落难，他们不去看个笑话，嘲笑一番，都对不起他们这么多年的屈辱。张氏族人居住的那一片，围满了看热闹的其他村民。官爷，张家这些人没一个好东西，将他们全都关进大牢才好。张家人就是村子里的恶霸，这么多年一直欺负压榨我们这些村民，官爷一定要让县令大人判张家人的重刑。墙倒众人推，张家垮台，村民们纷纷控诉张家人这些年在村里的恶行。碍于官差在场，他们只能不断的往张家人身上扔碎石子土块。被张家人欺负狠的人家，都恨不得上去将人暴打一顿。衙役们知道这些村民需要发泄心中的愤怒，任由那些石头落到张家人身上，只要不是特别大的能要人命的凶器，他们便睁一只眼闭一只眼。这么大的动静，蓝洛洛家自然也听到了。上官景晨是个爱凑热闹的性子，听到外面的哭喊声，忙将手里的茶杯放下。伯母，表妹外面那么热闹，咱们也出去瞧瞧吧。话落人已经站起来开始往外走了，蓝洛洛就觉得一颗成精的还没剥绿皮的嫩玉米棒子在他家院子里行走。吴佩瑜对着上官景晨的背影一阵好笑，这孩子性格挺好，这才进屋多久，逗得他脸上的肌肉都要笑僵了。彻儿、洛洛，你们快点跟上去看看。吴佩瑜催促着沈彻二人快些出去。一旁的沈婉静嫌弃的撇着嘴，娘，嫂子刚刚她在这里都没好意思说，色彩这么艳丽的衣服她是怎么穿到身上的？这审美的眼光真是不敢苟同。还有一个大男人穿这么鲜亮的衣服也就算了，居然还像个姑娘家一样喜欢看别人的八卦。嫂子，你那还有瓜子不？沈婉静拽着蓝洛洛的胳膊往门外走，蓝洛洛从布包里拿出一把瓜子放在沈婉静的手里，给，出去吃瓜就得边看边嗑瓜子，不然干看着有什么意思？还是嫂子好，这瓜子看起来就好吃，颗粒饱满，味道浓郁。沈婉静放在嘴里一颗，味道鲜美，吃完让人回味无穷。上官景晨早就混在了人群中，在一众灰扑扑的衣服当中，他那一身翠绿很是惹眼，的确是一眼就能让人注意的存在。他一出现就吸引了那些村民的眼光，大家还主动给他让出了一条道，好让他去内圈看得清楚些。原本受阻的视线豁然开朗，还在哭求衙役的张理正的婆娘刘氏便看到了人群外的蓝洛洛和沈彻。就是因为这两个人，他们一家才遭此劫难，他们才来石峰村一天，就将整个村子搞得鸡犬不宁。刘氏将这一切全都怪到了蓝洛洛身上。刘氏松开衙役，谋足了劲，朝着蓝洛洛冲过去。你个小贱人，我家能有今天都是你们害的，扫把星灾星，今天老娘跟你拼了！刘氏伸着两只手就朝着蓝洛洛的头上抓去，他可是常年跟村里的妇人打架练出来的老手，最是明白女人打架该在哪里下手。他打架可是附近几个村子出了名的厉害，这小妖精一看就娇滴滴的，肯定不是他这个打常胜将军的对手。刘氏将满腔的恨意都发泄到了蓝洛洛身上，两爪子下去，他那脸蛋肯定挠花。只不过预想的事情没有发生，他却被蓝洛洛一脚踹在了肚子上，在地上打了几个滚的刘氏捂着肚子开始哭嚎起来，没王法了呀，光天化日之下打死人了，哎呦，我的肚子肯定将内脏踹破了。张家的几个儿媳见状也不管自己男人了，撸起袖子就要去给婆婆报仇。小蹄子敢在石峰村撒野，今日就让你知道石峰村是谁当家，可真是笑死人了。你们怕不是还没认清自己的状况吧？你们公公都蹲了大牢了，还以为是以前任你们嚣张跋扈的时候吗？张家几个儿媳的话引来百姓的一阵哄堂大笑，仗着自己长了一张狐妹子脸，肯定和县太爷有见不得人的勾当，不然县太爷怎么那么听你的话？沈彻目光一凛，一股寒气从身上释放了出来，你找死！在别人还没反应过来的时候，捡起一颗石子，用力射向恶言辱骂蓝洛洛的那个妇人。谁说他不打女人的？自己媳妇都被人骂得这么难听，他还不出手，还算个男人吗？被别人说欺负女人又如何？这样嘴贱又恶毒的女子就该打！伴随着一声惨叫，那妇人的嘴被石子洞穿了一个洞，2颗牙齿被打落。妇人捂着嘴，面目狰狞，看向沈彻和蓝洛洛的眼神如同毒蛇一般。本不想跟你们一般计较，可架不住有人就是犯贱，既然皮痒痒，那就帮你们松松皮。蓝洛洛抽出腰间的皮鞭，啪啪啪几鞭子甩在4人的后背之上，刺啦一声，衣服破裂和惨叫的声音响起，4个人的后背都被抽了足有1尺长的鞭痕。活该，让你们嘴贱，我嫂子是你们能欺负的吗？你们应该庆幸我嫂子今天心情好，不然落到你们身上的可不是一鞭子这么简单了。石峰村的百姓见村中恶妇被人收拾，一个个的都拍起了巴掌，打得好，
真是老天有眼，没想到你们也有今天吧？真是大快人心。小姑娘，你嫂子若是心情不好该如何？好事的村民还不忘问上一句。第153章，他真想掐死当初的自己。哼！沈婉静冷笑一声，我嫂子要是心情不好的话，他们几个早就成死人了，连灰都不剩的那种。一旁的上官景晨没忘了继续添油加醋，我表妹可是敢孤身闯土匪窝的女侠，就你们这些只会抓头发挠脸的乡下打架招数，还妄想着同我表妹动手，哼！如今还活着，你们回家就去烧高香去吧。见沈婉静在吃瓜子，上官景晨伸手就管沈婉静要了一些瓜子，吃到嘴里让他眼睛一亮，好吃，颗粒大饱满，味道香浓，比他以往吃的瓜子都好吃。回头问问表妹，这瓜子哪里来的？这要是拿出去卖，肯定能卖得好价钱。不愧是经商世家出来的嫡子，一颗瓜子瞬间就让他看到了巨大的商机。被打了的几个人对上蓝洛洛那冷冰冰的眼神，顿觉一股凉意袭遍全身。再看那些衙役，显然没将他们被打当成一回事。你们这些妇人闹够了没有？正好最近衙门的大牢空了一些位置，多了你们几个也能塞得下。一听也要将自己关进大牢，张家的那些妇人都开始怕了，缩着脖子站在一边，再也不敢阻拦衙役的道路。他们若是在外面，还能想办法疏通一下门路；若是大家都进去了，那可就真的完了。回去告诉你们县令，张家的这些人，但凡身上犯了事的，一定要严惩不贷。还有那些曾经被张家的欺负的百姓，一定要让县令给他们争取应有的赔偿。沈彻对着离他最近的衙役又交代了几句。那衙役也是个会来事的，对沈彻说话的态度十分恭敬。沈公子的话小的，一定给县令大人带到。县令大人还说了，若是石峰村的人让沈公子一家不舒服了，他一定会亲自来给沈公子主持公道。后面这话是他自己加的，他知道就冲县令对沈家的态度，沈家有事，县令一定不会置之不理。这话既给沈家在石峰村立威，又同时给自己在沈家刷了一波好感。他有预感，以后县令往石峰村跑的次数肯定会很多。那小心谨慎毕恭毕敬的态度，在对上张家人的时候就变了，都老实点，谁敢耍花样，要掂量一下自己的骨头硬不硬。还有张家未带走的那些人，都老实在家待着，等着县令大人随时传唤。一经发现有人偷跑，全族人都要受罚。张家成年男子全被衙役带走了，就连仗着自己年龄大，存在侥幸心理的族长都未能幸免。石峰村的气氛一下子就调换了，原本愁云惨雾的赵氏一族和钱氏一族开始欢天喜地的回家做好吃的庆祝了。洛洛，上官表哥，咱们也回去吧。表妹，表妹夫，这个小山村虽说靠着边境，但是环境却是很好，若是不在意那些潜在的危险，还真是一个适合颐养天年的好地方。回头告诉祖母，他们也会放心了。表妹，你不知道，当时出门的时候，祖母都想跟着来了，家里人好说歹说，才将人劝了下来。蓝洛洛脑中浮现了上官家那些人的音容样貌，尤其是待他十分宠溺的外祖母。如今他们还不知道母亲活着的消息，若是知道后，怕是全家都要赶来了。等母亲重见天日后，他必须要带着母亲回一趟上官家。沈家饭桌上，因为上官景晨的到来，饭菜做得比较丰盛，有几个侍卫去山上打的野味，还有蓝洛洛从空间拿出来的食材。在县城遇到上官景晨的时候，蓝洛洛趁机在自家马车上放了一筐土豆，一筐带皮的鲜嫩玉米，还有一筐红薯。这3种都是高产作物，正是这个时代急缺的粮食作物。现在他们安定了下来，改变现状的计划就要提上日程了。至于别人要问，那就是沈彻的事情了，他只负责挖坑，不管埋土。桌上摆了好多道上官景晨没有吃过的菜色，土豆丝、土豆炖鸡块、土豆丝饼、土豆泥、薯条、拔丝红薯、排骨玉米萝卜汤、煮玉米，还有烤红薯。表妹，这些都是什么菜？这样的菜在大许朝从没见过。上官景晨跟着他爹走南闯北的做生意，见惯了各地特色美食，眼前桌上摆的大部分菜，他是一道都没见过。此时便是沈彻展示自己3寸不烂之舌之机。表哥，这些东西是流放路上打猎时偶然在深山里发现的，当时发现了野猪踪迹，没想到他们在啃食地上的那些植物。野猪能吃的东西肯定没有毒，出于好奇挖了一颗查看，用火烤后竟然能吃，还很美味，便将那一片东西都挖了出来。顺着踪迹，后来又找到了其他2样。蓝洛洛给了沈彻一个编得不错的眼神后，就招呼着大家动筷子。沈彻将桌上的菜一一介绍给上官景晨，早就被色香味俱全，馋得要流口水了。上官景晨夹了一筷子土豆丝，好吃，有点脆脆的感觉。这个土豆也好吃，软面面的，这个做法很适合牙口不好的人。这个玉米好甜，烤红薯软糯香甜更好吃。上官景晨只恨自己长了一张嘴，不能一口将那些菜色都品尝完。一顿饭下来，上官景晨吃得非常满足，优雅地擦了一下嘴角的油渍。表妹，咱们接下来谈一下合作啊。蓝洛洛和沈彻没想到上官景晨这么快就嗅到了商机，果然是从小在生意堆里摸爬滚打长大的人，这脑子转的不是一般的快。
见有正事要谈，吴佩瑜带着沈婉静很是自觉地离开了堂屋，将堂屋留给3个人。表妹、妹夫，这样的东西你们有多少？这样的新鲜东西，若是拿去卖，肯定能卖高价。或者咱们合伙开一家酒楼，就凭这些菜色酒楼生意，绝对日日火爆。哦，对了，还有那个瓜子，表哥我从没见过，还有哪家的瓜子品质这么好？这样好品质的瓜子一推出，肯定能会很快被人抢购一空。沈彻给上官景晨倒了杯茶，表哥，你先喝茶，这事还得要洛洛拿主意。那些东西都是洛洛空间里的，他没有发言权啊。他做一个合格的跟班和甩锅侠就很好。蓝洛洛坐在椅子上，暂时没有说话。做生意不是他的强项，同上官景晨这个生意场上的老油子合作，的确是个不错的选择。他现在只有空间里的那些瓜果蔬菜，各种家禽小动物，只做这些农副产品生意，会不会太单调？以前那些师兄弟姐妹们经常讨论什么挣钱，他都不屑一顾。如今他真想掐死当初的自己，清高孤僻，真的是赚不来银子的。就在蓝洛洛陷入沉思的时候，忽然他神识一颤，空间内一片七彩金光大闪。第154章，这葫芦是马上要成精了吗？七彩金光大盛，空间肯定是发生了什么变化。为了早点进空间一探究竟，蓝洛洛只好先怠慢一下上官景晨了。表哥，明日咱们再具体详谈如何？洛洛现在有其他重要事情要做，先失陪一下。听蓝洛洛这样说，上官景晨便站了起来。是表哥的错，你们才到这里一天，肯定有很多事情还没安排好，表妹的事情比较重要。正好表哥坐了一路的马车，也要好好休息一下。看着上官景晨回了客房，沈彻迫不及待地拉起蓝洛洛的手。媳妇儿怎么了？可有什么事情发生？刚刚他就看到蓝洛洛坐在一旁，脸上有一闪而逝的诧异之色，他怕是空间里的岳母发生了什么事。蓝洛洛暂时没理会，顺势带着沈彻往他们的卧房急走。等人一进去，便飞快地将门插好。沈彻看着蓝洛洛的这一番操作，开始心猿意马起来。哇哇哇，是他想的那样吗？他媳妇儿刚刚说的重要事情，是为了现在扑到他征服他吗？成亲时他装傻，流放路上没有条件，如今刚刚安顿下来，媳妇儿就这么猴急了。为了不让媳妇儿等太久，沈彻开始动手解自己身上的衣服。媳妇儿，咱们要不要先沐浴？这么重要的时刻，我想洗干净后再与你共赴云端。沈彻说着话，脸都开始红了起来，身上的那股冲动也愈发明显。等他再抬头时，房间里哪里还有什么人？蓝洛洛早就进了空间。呵呵，原来是他自己想多，自作多情了。沈彻孤身一人躺在床上，慢慢平复身心的激动。为何媳妇儿这次进空间不带他？难不成真的是有什么事情发生？沈彻躺不下去，只好站起来，在房间来回踱步。空间内，蓝洛洛一进来就被眼前的变化惊呆了。山脚下的原本的手掌长的七色葫芦不见了，取而代之的是一个长约2尺的七彩葫芦。对，就是一个葫芦身上聚集了赤橙黄绿青蓝紫7种颜色，那七彩金光便是这个七彩葫芦发出的7种颜色的金光交汇，所照之处都染上一层金色的光辉，脚下的草和山上的树愈发生机勃勃。这葫芦是马上要成精了吗？蓝洛洛站住葫芦藤下，喃喃自语。早就关注着这边情况的上官莹见蓝洛洛进来了，才敢从房间里出来。洛洛，你可算进来了，那些葫芦变成这样，娘都不敢出来了。不过娘认为这应该是好事，这些金光是祥瑞之光。上官莹站在葫芦藤前，有了同之前不一样的感觉。七彩光芒她这辈子可是第一次见，一入眼便让人心境澄明，忘却疲惫和困扰，身体感觉无形中被注入一股新的气息，一种能够驱散黑暗、温暖人心的力量。只见葫芦藤上的叶子无风哗哗响动，藤上的七彩葫芦左右摇摆起来，一道稚嫩的童声在空间内响起：葫芦娃，葫芦娃，空间精灵葫芦娃，葫芦虽小本领大，主人你的精灵小可爱葫芦娃来了。天神奶奶啊，这葫芦还会说话啊！这声音脆生生的，还挺好听，婉转悠扬，跟那画眉鸟一样。早已见识过大场面的上官莹并没有被葫芦说话吓到，而是稀罕的不行，若不是怕亵渎了神灵，他还挺想上手去摸一摸的。本领大，难不成7种颜色是7种能力？难道这就是师傅当时说的惊喜？你都有什么能力？都能做什么？能幻化成形吗？能自由出入空间吗？蓝洛洛一连串的问题抛给了七彩葫芦。暂时还不行，主人目前积攒的功德还不足以让本精灵化形，本精灵能否化形与主人的功德挂钩。至于能力，则可以辅助解决主人遇到的各种困难，比如说可以给主人提供挣钱的方法，主人医术上遇到的困难都可以解决。总之，只要主人有困难，就找葫芦娃。这可是说到蓝洛洛心坎里了。这小葫芦既然这么能，那就先试试他的本领，看他是不是说大话。正好我母亲的眼睛受损严重，正愁如何修复，这个问题便交给你了，看看是否如你所说那么厉害。这有何难？就让本精灵给你露一手。挂在藤上的葫芦抖动了一下，就像一个傲娇的抬着下巴的孩子。在蓝洛洛和上官莹的注视下，
只见一道绿光照在上官莹的眼睛上，片刻后，葫芦又开口说话了：“眼球破裂难以修复，只需换个眼球即可。”那轻松的语气跟治疗跌打损伤一样简单。蓝洛洛心说：“我也知道换眼球啊，可是找到一个合适的眼球供给者，哪里有这么简单？”还没等他吐槽完，就见葫芦又动了。葫芦身上绿色部分开了一道小口子，一粒葫芦子慢慢从里面飘了出来。淡黄色的葫芦子飘到蓝洛洛面前，蓝洛洛只好伸出手接住。葫芦子落在他手上，就变成了一颗眼球。空间里就是一个无菌的环境，不用担心眼球被污染。娘，你的眼有救了，洛洛现在就带你去做换眼手术。蓝洛洛小心地拖着手里的眼球，带着上官莹去了手术室。很快换眼手术完成，空间都这么逆天了，也就没有什么需要蒙着纱布经历一段时间的术后恢复期。娘，您试着睁开眼睛。上官莹小心地慢慢睁开眼，这次她的左眼十分清晰地可以视物了。洛洛，娘看到了，娘的眼睛好了。上官莹激动地喜极而泣，左眼同右眼一样流下了泪。看着上官莹脸上的2行泪，蓝洛洛放心了。这下他娘身上的那些旧伤势彻底的都恢复了。娘，等过几日，洛洛就带你出空间，以后您就跟着我们一同生活。上官莹一连说了3个好。上官莹恢复了视力，两人又出去找那葫芦精灵。开心过后的蓝洛洛忽然想起沈彻还被他扔在房间里，他便出了空间，打算带沈彻一起进来。哪知他一出空间就撞到了一堵坚实的肉墙，沈彻伸手就将人搂在了怀里。媳妇儿，你进空间怎么不带着我一起？沈彻的声音里委屈又带着一丝不安，手上的力道不由得加重。宝宝心里委屈，需要安慰。安慰的方式就是需要媳妇儿给他做人工呼吸。沈彻的双唇急切地附上蓝洛洛的红唇，还没等他攻城略地，便被蓝洛洛推开。正经点，带你去看到好东西。第155章，被一个葫芦催圆房了。花葫芦，你有没有什么武功秘籍可以让他成为绝世高手？蓝洛洛带着沈彻站在了葫芦藤旁边。沈彻看到岳母刚想开口打招呼，便发现了上官莹2只眼睛炯炯有神，与常人无异。岳母，您的眼睛好了？上官莹高兴地直点头，好了好了，多亏了这个葫芦精灵，眼睛就是被小精灵治疗好的。小精灵？沈彻这才将目光放到七彩葫芦上面。嚯，葫芦7合1了。此时七彩葫芦听到花葫芦这个称呼，有点不开心了。他怎么就花了？哪里花了？他只是个带着仙气的植物果实好不好？花葫芦这么俗气的称呼，怎么能配得上他葫芦精灵的身份？哼，本精灵是七彩葫芦，不是花葫芦。挂在藤上的七彩葫芦大幅度的抖动了一下，表达自己的抗议。沈彻露出一副恍然大悟的表情，怪不得媳妇儿丢下他自己先进了空间，原来是葫芦成精了，不仅能治疗岳母的眼睛，还能说话。你身披七彩之色，跟个调色板一样，开屏的孔雀颜色都没你丰富。花葫芦这个名字很适合你，从现在起你主子就给你改名字了。正在调侃七彩葫芦的蓝洛洛忽然发现那些七彩金光并没有照到沈彻身上，距离葫芦同样的距离，他和上官莹都被金光包围着，唯独沈彻是那个例外。花葫芦，怎么那些金光照不到他？你怎么还能区别对待呢？七彩葫芦傲娇地摆动了2下葫芦身子，本精灵的金光和能力只能惠及与主子有特殊关系的人，比如夫妻和有血脉关系的亲人。他不就是你主子的相公吗？既然我们是夫妻关系，怎么还不可以？在场的3个人都很疑惑。七彩葫芦发出了一声轻咳声，赤色在葫芦身上更加的耀眼。主人，你俩应该还是有名无实的夫妻，这种情形在精灵界属于欺诈行为，是不被精灵认可的。只有嗨嗨正经的有过深入交流的真正夫妻才能得到本精灵的认可，未经官方认可，就算是本精灵现在给他一本武功秘籍，他也练不了。七彩葫芦说完这番话，只觉得葫芦身上赤红的范围更大了。要命了，这么难以启齿的话题让他一个还未化形的葫芦宝宝说出口，真是难为死葫芦了。蓝洛洛就很无语，合着他现在是被一个葫芦催圆房了？要不是他没有那些逆炸天的武功秘籍，他也不会开口问这个骚包葫芦。沈彻内心一阵窃喜，这葫芦真是深得他心，怪不得他一见这七彩葫芦就十分喜欢呢，原来这是一个懂他的葫芦。回头他一定多给这颗葫芦藤多多的浇仙泉水。蓝洛洛和沈彻尚未圆房的事情被七彩葫芦这么毫无征兆的给爆了出来。上官莹将蓝洛洛拉到一边，用尽能他们2个人的声音问道：你俩这是怎么回事？你婆婆有没有因为这事催过你们？难不成是沈彻不行？娘给你说，要是有问题趁着你们还年轻抓紧治疗，不然时间长了你这肚子没有动静，不止你婆婆会有意见，也会惹来闲话的。蓝洛洛扶额，回头瞪了一眼那罪魁祸首的葫芦，小葫芦规矩还这么多，若不是怕拔了葫芦藤空间就随之消失，他真想将这个葫芦给拽下来。娘，不是您想的那样，沈彻也没有毛病，他就是觉得女儿还小，不想让女儿受到伤害。为了不让人误会沈彻不行，
蓝洛洛只好给他脸上贴金。上官莹听了蓝洛洛的解释，知道小两口都没有毛病，便放心了。同时看沈彻的目光更加的慈爱了，这是一个知道心疼媳妇的男人。他的洛洛以后的日子肯定比他这个当娘的好。小两口的事情他也不好过多干预，不过看样子他离做外婆的日子应该不会太远了。娘累了，要去休息了。上官莹寻了一个借口回了自己休息的房间。葫芦藤下只留下了沈彻和蓝洛洛，看着藤上转着圈圈玩耍的七彩葫芦，蓝洛洛上手就捏住了葫芦腰。你个毛都没有的葫芦，懂得还挺多，谁给你定了这么多乱七八糟的规矩？被捏住的七彩葫芦十分不舒服，有些喘不上气的感觉。主人，你快放手掐死了本精灵，你这空间可就要消失了。本精灵只是一个严格执行命令的葫芦，出场设置就是这样的葫芦，也没有办法。主人，你想让男主子变强大，还是抓紧时间去双修？蓝洛洛心有不甘地松开了七彩葫芦，气鼓鼓地鼓着两个腮帮子。既然现在不能让沈彻学习绝世功夫，那就先讨要一些其他能补偿他的。花葫芦，你可有什么来钱快的法子？七彩葫芦被这话吓得大幅度摆动了一下，若不是有藤拉着他，都能蹦到地上去了。主子，违法乱纪的事情不能做，会遭天打雷劈的。谁让你做坏事了？你不是有挣钱的点子吗？说来听听。蓝洛洛白了一眼七彩葫芦，就这理解能力还做精灵，这怕不是精灵里淘汰下来的弱者给了他吧？哦，原来不是让他做伤天害理之事。七彩葫芦小小的松了口气，这主子话都说不清楚，就这还能做老君最得意的徒弟，怕是走后门来的吧？随之一道亮眼的红光直射蓝洛洛的额头，几息功夫之后，红光消失。蓝洛洛脑海里多了许多他以前不了解、欠缺的涵盖许多行业的各种小知识小方子。主子，只要是红光输送的，不管你做什么都会成功，也不用担心原材料，即便是这个世界没有的东西，小精灵都能给你搞来。他若是办不到，还可以联系他的上家。总之，只要是蓝洛洛想做的事情，必定会做成就是了。一本本食谱，一张张设计稿，各种千奇百怪的东西在蓝洛洛的脑子里闪过，一时间都要让他犯选择困难症了。媳妇儿，你还好吧？沈彻见蓝洛洛脸上不断变换的神情，忍不住出声提醒。虽然他很想练那绝世武功，但是此时还是蓝洛洛的身体最重要。他很怕刚刚那一束红光给蓝洛洛造成什么伤害，若是如此，他宁可什么都不要。我们现在出去，明天可以和表哥商谈合作的事情了。蓝洛洛拉着沈彻出了空间，回到了二人的房间。第156章，他想到了一个常年可做的生意。次日一大早，沈家的院门便被拍响了。阿明打开大门，便看到一个比他要高一个头的陌生糙汉子。你找谁？阿明心想，这该不会又是少爷的哪个暗卫吧？不过这个倒是比那几个非字辈的暗卫要黑了点。这里可是沈彻沈公子家。来人正是天刚亮便从军营出来的梁勇。一听是来找沈彻的，阿明忙将门又开大了点。正是沈家，公子请进。阿明将人在堂屋安置好，便去喊沈彻。梁勇坐在宽敞明亮的堂屋，四下打量了一番，处处干净整洁，透出一股子新房的味道，可见这房子是刚建成不久。康王府被流放是3个月前的事了，他们才刚到石峰村没几日的时间，很明显这是流放圣旨一出，便有人过来打点了。皇家果然是没有一个人能让人小觑。这么早谁来找你？该不会是昨日遇到的那2个军营里的人吧？蓝洛洛打了个哈气，在床上翻了个身。沈彻将被子又给蓝洛洛盖上，早上气温有些低，小心着凉。你再睡会儿，我出去看看。好不容易安顿下来，能睡个安稳觉，沈彻舍不得让蓝洛洛这么早起。堂屋内，沈彻看到梁勇都有一瞬间的诧异，他没想到才过了一晚，梁勇便来找他。这样看来，秦将军是愿意相信他，并将他当做了救命稻草。沈公子见沈彻从外面进来，梁勇连忙站起来打招呼：沈公子，秦老爷不便出家门，特邀公子今日有事去秦府。梁勇委婉地将秦将军的意思转达给沈彻。沈彻点头，这种小事还劳烦梁大哥亲自跑一趟。沈彻今日必定准时赴约。梁大哥出来这么早，想必还会用早饭吧？若是不嫌弃，便在家中用完早饭再离开。此时已经是用早饭的时间，梁勇着急传话，将这事给忽略了。听沈彻这样一说，他的肚子不争气地配合着响了起来。这事闹的就跟他特意掐着饭点来蹭饭的一样，令他一个糙汉子也忍不住有些脸红。沈公子不用这么客气，家中事务繁多，需要打理，话已经带到在下，就先行回去了。梁勇抱拳行礼后便往外走，沈彻怎么可能让人饿着肚子离开？他快走2步，抓住梁勇的胳膊，事情再多也不急这一时半会，梁大哥用完早饭再走不迟。沈彻对着阿明使了个眼色后，又将梁勇拽到椅子上坐着。很快堂屋里便摆满了一桌早餐，盛情难却之下，梁勇只能厚着脸皮吃了个肚圆才离开。等到沈家人都用完早饭，上官景晨就急不可耐地找蓝洛洛谈合作生意的事。想到那些品质上乘的炒货和别人没见过的菜品，激动的他一晚上都睡不着。
就算是迷迷糊糊睡着了，梦中也是不断的数银子。所以今天的上官景晨是顶着2个大黑眼圈出现在众人面前的。表妹，现在咱们可以商量吗？你看表哥这2个黑眼圈跟被人揍了一样。上官景晨指着自己的眼睛让蓝洛洛看。今日他穿了一袭月白色长袍，配上2个黑眼圈，有一种大熊猫的既视感。蓝洛洛看着上官景晨的造型，脑中灵光一闪，他想到了一个常年可做的生意。借口回屋之际，他进空间让花葫芦给他搞来了几个毛绒公仔，熊猫、长耳兔、小猴子和毛绒小狗。几个毛绒玩具一拿出来，便将沈婉静的目光吸引了。嫂子，这是什么毛茸茸的，好可爱啊！沈婉静拿起一个长耳兔玩偶，就爱不释手地把玩起来。这个小兔子是用什么布料做的？摸起来跟真的皮毛一样，毛茸茸的外表摸着简直不要太舒服。沈婉静喜欢的恨不得一直抱着。这是毛绒玩具，你们说，若是咱们做这个的玩偶拿出去卖，会不会有人喜欢？蓝洛洛将手里剩下的3个玩偶放在桌子上。吴佩瑜也早被那个黑白配色的熊猫吸引了。刚刚儿媳妇拿着她不好意思开口，现在玩偶放在桌子上，她便将熊猫玩偶拿在手中仔细欣赏。洛洛，这些看起来不难做，只要会女工的应该都能做出来，难的是这些原料。饶氏娘曾经见识多广，这样的布料也没见过。不愧是做个太子妃的人，看问题就是能一针见血，一眼便能看出最关键的问题所在。上官景晨拿过一个小狗玩偶，也是眼前一亮。这样做工精致、用料考究的毛绒玩具，他走南闯北这么多年从来没见过。表妹，这个小狗做的太逼真了，表哥敢保证，你这几个毛茸茸的玩偶在大许朝都是独一份。这样独一无二的玩偶，若是拿出去卖，肯定能卖高价。届时咱们只做有钱人的生意，相信那些姑娘小姐看到这样可爱的玩偶，肯定会疯抢的。只不过，上官景晨来回摸那些跟真毛一样的布料，这样稀有的布料怕是不好找。还有他摸着软软的，里面是放了棉花吗？剩下的一个毛绒猴子在沈彻的手里，他知道媳妇儿敢拿出这些个不寻常的东西，定是下定了决心。现在就是考验他演技的时候了。娘，表哥，只要确定做这些毛绒玩偶，原料的事情你们不用担心，我跟洛洛自有办法保证。只不过这是我和洛洛的秘密供货渠道，希望你们不要过多询问。你们可以放心的是，这些供货渠道绝对合法，也不会给家里人带来麻烦。在座的几个人不断的点头，尤其是吴佩瑜和沈婉静，流放这一路的见识多广，更让他们明白难得糊涂才是人生真理。上官景晨一听能有稳定的原材料货源，当下他便坐不住了。那还等什么？表妹赶紧召集人手做起来吧。还有那个瓜子炒货，咱们赶紧行动起来吧。这个是不是要建立作坊？表妹，你的银子够不够？要不要表哥先借给你？你放心，表哥以后只负责售卖，你只要保证有充足的货源，其他的什么都不用你管。以后不管卖出去多高的价格，表哥都给你46不55分。看着上官景晨着急的模样，就跟晚一天少挣几万两银子一样。蓝洛洛也正式起来。表哥，炒货目前只有少量货，想要大量，只能我们买了田地种植，最少也要几个月的时间。毛绒玩偶这几日可以找人做出一些，你先拿去试水，至于分成就按你说的55分。蓝洛洛空间里的作物都是经过先泉水浇灌的高品质的良种，不管什么种子，只要拿出空间种植，不管土壤好坏，温度高低都能成活。即便是这样，也要遵循万物生长的规律，不能它种植的作物几日或者10几日的时间就能收获。想想都知道，这样的情况会多让人匪夷所思和不可能。第157章，白花花的银子在向他招手。表妹、妹夫，正好现在没事，不如咱们去村子里转转，寻一块好地方，将来建作坊。这样的好东西，早一天面世就能早一天挣银子。上官景晨这个急性子，恨不得现在就拉着几马车的毛绒玩偶去售卖。当时从家里出来的时候，他可是说了大话了，一定要做成一单他们上官家祖上都没有做过的大生意。这毛绒玩偶生意是他目前见到的最有发展前景的一个生意了。白花花的银子在向他招手，他如何能不着急？蓝洛洛看着上官景晨掉到钱眼里的样子，就有点好笑。果然是经商世家长大的子孙。表哥，建作坊的事情还不急，先让家里人试着做一批，你先带出去试水，若是反响很好，咱们再建作坊也不晚。沈家的女眷都可以上手，另外还有吴家的那些女眷，蓝洛洛也想着到时候也让他们跟着一起做，也算是给家里增加点进项。当然肯定让他们赚取手工费，按件计费的那种。媳妇儿，既然以后要种地又要建作坊，不如咱们将村里的那些荒地都买了，咱们家这一片就有很大的一片地。沈彻已经让飞扬几个人打问清楚了，石峰村是个大村落，村里的荒地和下等旱地大约在1000亩左右，基本都是在山脚这一片。蓝洛洛点头表示同意，正好咱们下午去一趟县城，去衙门再细问一下，可以的话，咱们就将那些荒地和旱地都买了，最好咱们再买一个山头，将来在山上种植果树，养鸡鸭鹅羊和兔子那些牲畜。小动物们养好了，不仅能解决家里的食材，
做成各种美食去卖也是一笔很大的进项。吴佩瑜听儿子和儿媳讨论以后的出路，心里开始盘算着他手里的那些银票。流放的一路上，他都没有花钱的机会，之前藏在身上的那些银票一点都没有少。若是不碍于上官景晨在，他现在就想着将手里的那些积蓄拿出来交给儿媳去钱生钱。洛洛，想做什么你们尽管放开手去做，若是银子不够告诉娘，娘这里还有一些银两，娘别的帮不上忙，保证能把家给你们看管好。蓝洛洛知道吴佩瑜手里有些银子，那是他当初藏着路上傍身的家当，他怎么可能去动那些银子，忙拒绝了吴佩瑜的好意。怕吴佩瑜还继续提银子的事情，蓝洛洛从袖子里掏出一卷纸，娘，这些便是这些玩偶的图样，现在家里没有什么事情做，正好让几个嬷嬷和念春他们琢磨着做一做。吴佩瑜将图样子拿到手里，只见白纸上那些图画栩栩如生，连多大的尺寸如何裁剪都标注好了。眉开眼笑的吴佩仪连打保票，有这个图样娘都能做出来，这图样画的可真好，线条流畅直线的地方一点弯曲都没有。蓝洛洛心里暗笑，能不好吗？那可是机器做出来的，跟毛笔画的图纸根本不是一个档次。他也觉得很好，因为他画不出来。花葫芦这个小精灵真是给力，知道他不会画图，连设计图纸都给他准备好了。蓝洛洛又回房抱出来2个大包袱，里面是做毛绒玩具的布料和白色的羽丝棉填充物。娘，这些就是做毛绒玩偶的原材料，可以先让嬷嬷他们拿来练手。包袱打开，5颜6色的毛绒布和白如雪软如棉花的填充物落入大家的眼中，几个人开始翻看起来。怪不得玩偶摸起来这么软呢，原来里面塞的都是棉花啊。沈婉静做出一副了然的神态，棉花这么贵，这一个玩偶的确不是普通百姓家里能买得起的。沈婉静曾经作为一个皇室的郡主，即便是家境再落魄，她也没有见过棉花，此时将白色的羽丝棉错认成棉花也不奇怪。就是连吴佩瑜也认为这就是棉花，正好蓝洛洛也省得解释了。现在有图有料，吴佩瑜将家里的嬷嬷和丫鬟们都喊了过来。正如上官景晨想的那般，几个人见到那憨态可掬又栩栩如生的毛绒玩偶都爱不释手。得知夫人喊他们进屋是为了做这些玩偶，几个人脸上笑得比花还灿烂。如今在乡下，每日除了1日3餐打扫院子洗衣服，他们都没什么事情可做。正愁的时候，夫人给他们安排了这么一个活。夫人，少夫人，做这个不难，更何况现在还有图纸，我们保证做出来的跟这个差不离。少夫人，不知这些玩偶要做多少呢？这些做来是打算售卖的，肯定是越多越好。只要你们做出来的东西合格，每做成1件便是10文的手工费。听到蓝洛洛说他们还有工钱，郑嬷嬷握着图纸的手都开始颤抖了。自流放来，他们一家便身无分文，如今他的儿子女儿都到了成亲的年纪，正是需要用银子的时候。虽说他们都是沈家的死气奴仆，但是下人之间也是可以嫁娶的，将来他家娶亲嫁女也是要给聘礼和嫁妆的。蓝洛洛这个时候让他们做玩偶，工钱给的还不低，很明显就是在变相帮助他们挣银子呢。作为一个死气奴仆，主子吩咐的事情，即便是不给银子，他们也要照做不是？如今蓝洛洛许出去做好一个10文钱的工钱，大家的积极性更加高了。多谢夫人少夫人，奴婢们一定好好做。响亮的声音透露出一股兴奋，吴佩瑜也有些心动了。她的女工也很好，她也可以做。你们先别兴奋，做玩偶也不能耽误了家里的事情，洗衣做饭打扫卫生的活你们可不能互相推诿。若是被发现谁一心只扑在做玩偶，忘了自己的本职，就别怪本夫人剥夺他做玩偶的资格了。蓝洛洛又言辞厉色地警告了几个人一番。郑嬷嬷带着几个下人忙保证一定是在做好分内的事情之外再做玩偶，他们不敢忘伺候好主子才是他们的本职工作。沈婉静也蠢蠢欲动，想要加入做玩偶的大军。嫂子，婉静能不能也做玩偶？你不练武了？给你的草药图籍都记住了吗？蓝洛洛一句话，沈婉静熄了火。她每天要跟着飞影练武，还要学习医术，好像是时间不太够用啊。第158章做玩偶。郑嬷嬷，你们将东西拿去东厢房，暂时先在那边做这些玩偶。不过针线活做多了伤眼睛，你们务必要注意劳逸结合。少夫人奴婢们会注意的，定不会让夫人和少夫人担忧。得了蓝洛洛的话，嬷嬷丫鬟们抱着东西忙不迭地去了东厢房。洛洛，吴佩瑜对着蓝洛洛笑了一下。洛洛，你们和上官少爷继续商谈，娘去跟他们一起做玩偶。娘觉得做这个玩偶很有意思，娘现在没什么事情可做，做玩偶还能打发一下时间。蓝洛洛见吴佩瑜难得对一件事这么有兴趣，忙点头答应。娘，玩偶是做不完的，您也要量力而行。蓝洛洛想着吴佩瑜现在不过40出头的年纪，乡下生活又简单，与其让他整日里在家里闲闷着，还不如有个喜欢的事情做。有事情做才不会胡思乱想，这样更有利于身心健康。人一做喜欢的事，那精气神也会变得不一样，会让人更加自信阳光有活力。没人愿意看到家里有个整日没有朝气自怨自艾的人。
吴佩瑜和沈婉静都出去做自己的事情，堂屋内只剩下蓝洛洛、沈彻和上官景晨三人。表妹，这样的玩偶还有其他样子吗？只这4种品种有些单一，既然要做，咱们就要做成最大最强的那个。蓝洛洛点头，玩偶的样子有很多种，就一个兔子玩偶都能做出几10种样式。回头等我好好琢磨一下，将图纸画出来。图纸蓝洛洛不用发愁，有七彩葫芦，在什么样的玩偶图纸都能搞来。如今他比较关心售卖的事情。表哥，这玩偶你打算如何售卖？做生意这块蓝洛洛不太懂，他想先听听上官景晨怎么说。上官景晨手里的扇子一下一下轻轻地敲打着桌面，他心中已经想好了对策。这样的销售方案他也是第一次尝试，也想听听蓝洛洛和沈彻的意见。表妹，妹夫，表哥是这样打算的，既然是要做有钱人的生意，那价格就不能太低，不然配不上那些富人的身份。表哥打算一个玩偶最少售价10两银子，而且还要限量销售。女人对于男人而言，得不到的就是最好的。这售卖玩偶也是一样的道理，物以稀为贵，每种玩偶每日只限量售卖10个。既然表妹这里有好多花样，那咱们每隔10天或者半个月就推出2、3样新品。上官景晨的话让蓝洛洛和沈彻对他刮目相看，尤其是蓝洛洛没想到这么先进的销售理念他都能想到。上官景晨果然天生就是经商的天才。表哥，你这个想法很好，这样的销售方式就如同给一个饥饿的人吃饭，每次只给他吃半饱，这样便会吊足了人们的胃口。沈彻给了一个10分肯定的回答，蓝洛洛也连连点头表示赞同。表妹，回头表哥写份契约，以后只要是和表妹你有关的生意，表哥都给你5分成，你只要负责提供新奇的点子，将东西做出来，严把质量关就行。这话正合蓝洛洛的心意，他可不愿意为了生意整日在外奔走，蜗居在小山村搞些作坊，到时候他再找几个得力的手下去管事。想想每日躺着就能数银子，这样的日子简直不要太美好。同时他还有足够多的时间去协助沈彻做颠覆狗皇帝江山的事情，赚银子搞事情一样都不耽误，两手抓两手都要硬。不到1个时辰，吴佩瑜和郑嬷嬷抱着4个玩偶过来。洛洛，你看看我们做的如何，能不能过关？吴佩瑜声音里透露着一股子兴奋劲。4个玩偶放到桌子上，蓝洛洛没想到他们这么快就做了出来，还每样做了一个。蓝洛洛将新做的玩偶和先拿出来的样品做了个比较，只能说简直不分伯仲。不论是在针脚细密程度还是裁剪做工，都和原品相差无异。若不是他亲眼看着这一桌子玩偶混在一起，他都要分不出来手工制作和样品了。娘，你们做得非常好，继续按这个标准做就可以。做出来的玩偶得到了蓝洛洛的肯定，大家脸上都挂满了笑。念春、念冬和吴子娟3个小姑娘更是内心欢欣雀跃起来，她们可以帮主子挣更多的银子了，觉得自己现在又有了价值。原本还担心因为家中事情少会被主子们辞退的心也收了回去。夫人，少夫人，以后我们一定好好做，争取给家中挣更多的银子。念春握着一双手暗自用力，蓝洛洛扑哧一下笑了出来，单靠你们几个又要做家务又要做玩偶，一天才能做多少个？你们好好干，回头做大了让你们都去做管事的。玩偶一个还没卖，蓝洛洛先给几个丫鬟画了个大饼，将管事的位子许了出去，手里管着几10号人，不比做玩偶挣得多。3个丫鬟闻言就跪了下来，一个劲地表忠心，奴婢们一定不辜负少夫人的期望。蓝洛洛示意3个人赶紧起来，挥手让他们出去继续去干活。一上午的时间，沈家除了蓝洛洛，其他的女眷都沉浸在做玩偶的乐趣中。沈婉静见大家都在做，心痒难耐的她也表示一定要亲手每样制作一个，以后就放在她床头留作纪念。眼看着日头快到午时，做玩偶的几个下人都放下了手里的活，去厨房准备做午饭。他们可一点都不敢忘了主子的话。只不过饭后谁也没有要去休息的意思，继续拿起针线做玩偶。蓝洛洛拿出来的那些原料，用了1个多时辰，大家都做完了。除去沈婉静留下的4个，加上上午做的和样品，房间里摆了40多个玩偶。蓝洛洛检查过后很是满意，大家的针线活做的都非常细致精细，里面没有一个残次品。看着大家眼里闪烁的亮光，蓝洛洛便知道他们都很喜欢这样的玩偶。嬷嬷们，念春，你们都选一个自己喜欢的玩偶拿走。一听这话，大家都连连摆手。少夫人使不得，这些都是要拿去卖银子的，怎么能给奴婢们呢？老奴这么大岁数了，拿个玩偶不是让人笑话吗？这是小姑娘玩的，老奴可不要。4个嬷嬷都表示她们不是小姑娘，不需要玩偶。蓝洛洛看向3个丫鬟，嬷嬷们岁数大了不要也罢，你们3个也是花一样的年纪，都去选一个，就是挣银子也不差这3个。最后在蓝洛洛的注视下，念春、念冬和吴子娟各自选了一个最喜欢的玩偶，并且还是他们亲手制作的。每日能看到自己做的玩偶，那种满足感可不是一般人能体会的。第159章，想修7门都没有。上官景晨看着40来个玩偶，恨不得现在就拿出去售卖。表妹，
这40来个玩偶足可以去朔州城售卖了。你让人将这些玩偶装好，表哥现在就出发。心急火燎的上官景晨现在是一刻也不想耽误，这些玩偶足可以打开朔州城的市场。蓝洛洛见此哑然失笑，这人还真是一个急性子。不过他也想知道这些玩偶最后能卖多少银子，忙吩咐人将玩偶装到箱笼里。只是既然出去一趟，总不能就售卖这些玩偶，蓝洛洛决定加上一些炒货。表哥，我这里还有一些瓜子、杏仁、核桃之类的坚果炒货，你也顺便一起带走，去探一下市场反应如何。到底这些东西从何而来的没那么重要，反正他蓝洛洛的东西不怕有人觊觎。真有那胆大的想伸手的，只管将那爪子剁了就是。况且二皇子的小命都在他手里攥着，他没什么好怕的。一听还有坚果炒货，上官景晨更加坐不住了，脸上的笑都咧到耳朵根了。表妹，你快去拿，越多越好，不管多少，表哥保准都能高价售出。最终上官景晨带着40多个毛绒玩偶、瓜子、杏仁、核桃各50斤离开，怕他路上遇到什么危险，沈彻还安排了一个侍卫同行。一家人目送着上官景晨离开，还没等回家，就听见村里响起一阵鸡飞狗跳的嘈乱声，打骂声和女人的哭泣声不断传来。很快又有几家的吵闹声传了出来，不少人都从家里出来往声音的来源处跑去。娘，嫂子肯定是谁家打架了，反正也没事，不如咱们去看看吧。沈婉静两手挽住吴佩瑜和蓝洛洛，拽着两人就往人多的地方用力跑。二人被他拽着只能往前走，吴佩瑜另外一只手拍了一下沈婉静的胳膊，你现在哪里还有一点闺阁女子的样子，慢点，娘都跟不上你了。娘，咱们现在就是乡下人，村里人什么样咱们就要多学着点，要入乡随俗，不然回头您和村里老太太们闲聊时都没有共同话题。就你歪理多。吴佩瑜点了一下沈婉静的脑袋。见老娘媳妇和妹子都去看热闹了，沈彻也跟在后面，家中就这么3个女眷，他得跟在身边保护着。那些个嬷嬷丫鬟更不用说了，主子都直奔了吃瓜前线，平日里负责收集村里情报的他们更不能落后。于是乎沈家主仆一众人都跑去看热闹了。石峰村就赵周张3大姓氏，今日的吵闹涉及这3大姓氏的族人，主要原因还是因为张家落败，周家和赵家现在腰杆子硬气，开始反抗。周家和赵家要休掉被迫娶的张家女子，而被逼着嫁入张家的周家女、赵家女也跑回娘家要和离。周大山，老娘给你生儿育女，你敢休老娘试试？一个身材丰腴打扮的花枝招展的妇人掐着腰指着老实巴交的周大山开骂。张家倒了，周大山也不再唯唯诺诺打骂不还口，此时他十分硬气的回骂道：张大丫，老子真是受够你了，自从你嫁入我们周家，整日什么活都不干，稍有不顺心对爹娘不是打就是骂，你当老子当初愿意娶你吗？还不是被你们张家逼的。那3个孩子是谁的你比谁都清楚，别以为你做过的事老子不知道。今日老子就是要休妻，不止休妻，连带着你生的3个野种也都带走，我周家一个都不稀罕。张大丫被戳中丑事，露出一脸凶相，弯着腰低头就冲着周大山撞了过去，想休妻门都没有，老娘死都不同意，看老娘不打死你。周大山如今不怕张家再拿爹娘的性命要挟他，抬脚就踹了过去。张大丫被踹得一屁股坐在地上，他不可思议地瞪着周大山，竟然敢还手打他。周大山，今日这一脚老娘记住了，回头就加倍报复在你爹娘身上。说着便恶狠狠地盯着在一旁的老两口，老不死的以后别想有消停日子过。怒不可遏的周大山2步跨过去，骑在张大丫身上就是一顿暴揍。眼瞅着张大丫被打得没了还手的力气，周家和赵家的其他人才开口劝阻：大山，打几下出出气就好，大家都知道这些年你委屈，整日看着爹娘被这个恶毒婆娘欺负，却不敢做什么，今日也算是给家里人出气了。唉，人群中不少人叹气，造孽啊！周大山一个7尺高的汉子蹲在地上抱着头呜呜的开始哭，连带着周家的老两口也颤巍巍的互相扶着抹眼泪。念东悄悄拽了一下旁边村人的衣角，大姐，这怎么回事啊？被问到的妇人正是周家的一个从外村嫁过来的媳妇，叫孙桂花。见有人问，便开始喋喋不休地数落起张家的恶毒行径。你们不知道张家人太坏了，他们张氏一族名声不好，长相丑陋或者身有残疾的女子都强制着周家或者赵家的适婚男子娶。张家娶不上媳妇有毛病的男子也强行娶其他2个家族的女子。更可恶的是，但凡嫁出去的张家女子在婆家都是母老虎，不仅不干活，还得让人伺候着，稍不顺心就对家里人打骂，即便是公婆在张家媳妇面前也得伏低作小。更可恨的是，嫁到张家的媳妇们却被搓磨得不成样子，每日有做不完的活，婆家哪个不高兴了就迎来一顿打骂。孙桂花冲着张大丫狠狠呸了一下，继续说道：就这个被打的张大丫，那就是水性杨花的小骚货，当姑娘时就和自己的表哥纠缠不清，成亲后更是不得了，整日和不同的男人钻小树林上山。就她生的那3个孩子，
没一个是周家的种。我跟你说啊，这样不守妇道的女人，打死都是活该。要不是之前有张家人压着，这样的人早就被浸猪笼成河了。孙桂花说话的声音不小，不止念东知道了，蓝洛洛他们也听得清楚。这个张家还真是石峰村的一颗毒瘤。其他吵闹的张家女子见平日里最是嚣张的张大丫被打得躺在地上起不来，他们也不敢再继续蹦跶。今时不同往日，张家倒了，他们没了再嚣张的资本，只能改变以前的方式，得想着怎么讨好婆家人。还没等他们哭诉求饶，就见村里又来了一堆官差。第160章，老天有眼，快看又有官差来了！村民当中不知谁喊了一声，大家都往村口的方向看去。不只有官差，还有身穿县令官服、骑着高头大马的二皇子。今日已经审完了张氏兄弟的案子，他是亲自来石峰村给蓝洛洛报喜邀功的。那骑马的是不是县令大人？在百姓的认知里，除了当官的能骑马，其他人是没有资格的。没见那些衙役们都小跑着吗？哎呦，还真的是县令大人！没想到县令大人亲自来村里了。去过县城见过二皇子审案的百姓认出了人。听到县令大人来了，躺在地上的张大丫挣扎着爬起来。他被打得这么惨，相信县令大人是会给他做主的。在二皇子的马走到近前时，张大丫忍着身上的疼跪在了马前。若不是因为在村里骑得慢，换作以往大马蹄子早落到张大丫身上了。县令大人，今天大老爷请给民妇做主啊！民妇被自己男人给打成这个模样，他这是草菅人命，大人快派人将他抓起来。二皇子嫌弃的往后仰了一下身子，好呛人的廉价胭脂水粉味。幸亏他骑在马上有点距离，不然真是能将他熏吐了。来人将这人不人鬼不鬼的东西拉走，挡着本大人的路了。娘的，就冲你身上这个味，都不是什么好人，打死你活该！二皇子在心里暗骂了一声。看到蓝洛洛和沈彻，二皇子从马背上一跃而下，直接落到二人面前。堂弟、弟妹，你们围在这里做什么？出了何事？呜呼，这一声打招呼可不得了，将村里人的目光都吸引到了蓝洛洛和沈彻身上。怪不得昨日这两个人能坐在衙门的大堂旁听，原来人家真的和跟县令大人是一家人。你还是听听百姓们怎么说的吧。蓝洛洛看向石峰村的村民，县令大人在此，你们有什么想法和不满都可以说出来。赵家族长和周家族长作为各家的长辈，此时从人群中站了出来，有小辈们扶着跪在地上。大人，请给我们赵氏一族做主，我们赵氏一族要求休弃那些恶毒的张家妇，同时将我们家族被迫嫁进张家的女子解救出来。大人，我们周氏一族也是同样的想法，请大人为草民们做主。张氏族人欺人太甚，张家妇不仅懒惰不孝，更是小偷，但凡周家赵家有点什么东西，都要往张家扒拉。大人，请给小妇人做主，让小妇人早些脱离张家这个狼窝。大人，张家那些人都不是人，是没人性的畜生。您看小妇人的胳膊，一个嫁去张家的周家女在大庭广众之下撸起自己的袖子，只见瘦的只剩皮包骨的胳膊上面纵横交错着各种疤痕、烫伤、鞭伤，被拧得青青紫紫的痕迹落在众人眼中。其他周家女、赵家女见状，也纷纷撩起自己的袖子，将胳膊的伤痕暴露于众。触目惊心的伤痕让人都感觉自己的胳膊上一紧。求大人做主！周家和赵家的人都跪在地上哭求，一时间场面悲壮凄惨的，有些让人潸然泪下，看不下去。张家的那些女子见状也爬着去求二皇子做主，他们可不能被婆家人休了，不然这一辈子他们就完了，还能再去哪里找这么老实的人家？大人，民妇知道错了，以后一定痛改前非，请您不要让婆家休妻，民妇以后保证以后听话，少吃饭多干活。二皇子往后退了一步，免得那些脏爪子弄脏了自己的衣服，同时对着那些官差使了个眼色。跪在地上的那些张家女子全被拉到了一边，本官今日前来就是为了张家的事情。如今张仁、张良兄弟两个的案子已经水落石出，本官已经判了张仁死刑，3日后处斩。张良身上没有背负命案，却也多行不义，被判20年牢狱之刑。张家族长督促监管不力，纵容张家人被判入狱10年。张家其他身上犯事的男丁是情节轻重，均被判了3到10年的牢狱之刑。至于你们这些婚嫁的女子，想和理想休妻，只管去做，本官一定会为你们做主的。二皇子的一番话让石峰村两大家族的人欢呼起来，他们终于可以挺直腰板，堂堂正正做人，不用再害怕被张家打压了。张家剩下的老弱妇孺皆是一副天塌了的表情，哭嚎声不断从张家人嘴里喊出来。家里的顶梁柱都关进大牢了，他们以后的日子该怎么过？哪知这仅仅是一个开始，更让他们绝望的还在后面。二皇子挥手示意大家安静。张家这么多年欺负压榨同村百姓，本官已经判定让张家将侵占的田地退回原主，同时也要赔偿每家每户的经济损失。凡是被张家人欺负过的百姓，只要证据确凿，是事情的轻重，都会得到相应的赔偿。这些赔偿是强制性的，张家人必须5日之内将500两的赔偿银子交到衙门，否则官府就会出面将张家剩下的那些家眷全部发卖。
一席话说完，如烈火烹油，噼里啪啦在村民中爆炸开来。周家和赵家没想到，不仅能拿回被侵占的田地，还能得相应的赔偿。呼啦啦，一大片百姓又给二皇子跪下了。青天大老爷，老天有眼！震耳欲聋的欢呼声将张家人的哭嚎都盖了过去。这下张家的天是真的塌了，将手中大部分田地退回去，还要赔偿500两银子。他们从哪里弄来这么多银子？之前弄来的银子，全族人都挥霍的没剩几个子，这下真的是要砸锅卖铁卖地卖房了。上了岁数的老人听到这个噩耗，当下就晕了过去。高兴过后，周家和赵家人都不好意思的开始挠头。他们大字不识一个，怎么写休妻书？大人，小的们都是大字不识一个的泥腿子，这休书，这有何难？交给我们。人群中，吴太傅带着几个孙辈站了出来。这休书和离书，我们吴家子孙帮大家写。这么令人发指的事情发生在自己身边，如今作为石峰村一员的吴家人，也应该为长期受苦难的村民做一些事情。有了吴家人帮忙，不到1刻钟的功夫，20来张休书和离书都送到了各家苦主手中。被张家人虐待惨了的妇人们抱着自己的亲人，哭得肝肠寸断。被休弃的张姓妇人们只能抱着一纸休书，灰溜溜地回到张家。周大山直接将张大丫连同那3个孩子从家里赶了出去。一阵风吹过，天上的云彩被吹散了，石峰村上方的天都开始变得透亮。第161章，刚刚就只是打了个雷，可吓死他了。沈县令，石峰村的李正被关了大牢，是不是要选个新的李正？一语惊醒梦中人，蓝洛洛成功的将村民那股兴奋劲头转移。一听到要选新的李正，周家和赵家的人都看向自己家族的族长。不出意外，这新李正应该是从他们这2大家族中选一个。2人家族的人内心都开始雀跃起来，想着不管谁做李正，他们的日子都会比张家得势那会要好过。二皇子看向沈彻和蓝洛洛，心里琢磨着，一村里正不如就让沈彻担任。李正虽小，好歹也是个村官，能管着好几百号的村民。堂弟，这李正一职不如你来将就一下。一句话招来蓝洛洛和沈彻2人的白眼，我可真是谢谢你嘞。县令大人，李正还是村里人做何事？他们在这里生活了几十年，对村里的事都了如指掌。沈彻忙开口拒绝了二皇子的好意。李正肯定是从周赵2家当中选，还是让2家的族长做定夺比较好？村民的品行能力如何，他们最为清楚。或者公平起见，周赵2家各自挑选本族2名能力出众的人，由大家投票决定。蓝洛洛说出了自己的建议。如今张家是没有话语权的，不管是周家还是赵家做这个李正，都是最合适的。2家人数众多，这么多人总能选出4个候选人的。村民们开始议论起来，做李正不仅要公平处事，还得会认字，不然以后去衙门办事连个文书都不会写。就会写字这一项咱们都不够格，村里的李正不认字说出去，那不是丢人吗？我看干脆让赵族长做李正，他家好歹有个在县城读书的孙子。是这个理，让赵族长做李正我没意见，总归只要不是张家人就行。村民中赵族长的呼声最高，二皇子看向周赵2家的族长，心里也有了论断。周家族长是一位年纪在60上下的老汉，赵家的族长看着年轻些，不过50的样子，不论年纪和身体状况都比周族长占优势。更重要的是，赵家有一个在县城读书的孙子，以后写个文书什么的也方便一些。赵族长在孙子的影响下也认识几个简单的字。就这样，赵族长凭借比别人懂几个字的优势下，直接当了石峰村的李正。新上任的赵李正感激涕零地对二皇子、蓝洛洛和沈彻表达了一番感激之情，又慷慨激昂地对村民表了一番公平公正处事、做好李正的决心。张家得到了应有的惩罚，新李正也已经选出，村民们便逐渐散去，各自去忙活自己的事情。沈家一行人也打算回家。县令大人，现在没外人事情也已办完，你是不是可以离开了？蓝洛洛对二皇子下了逐客令。二皇子顿住脚步，一脸不情愿的开口：“堂弟妹，你看来都来了，总得让人进家门喝口茶吧？婶婶还在呢，做晚辈的也得要给婶婶尽孝不是？你看我还带了县城最好的糕点铺子里的糕点。”二皇子从侍卫手里将一个包装精美的食盒拿过来。吴佩瑜听二皇子这样说，脚步飞快地拉着沈婉静往家走。一朝被蛇咬，10年怕井绳，他还是不太相信二皇子所说。蓝洛洛扫了二皇子一眼：“加了料的茶谁你也喝？就不怕这是你的送命茶？还有那糕点，你还是拿回去吧。一盒子糕点有什么稀奇的？他家的糕点不知道要比那些好多少倍。”呵，说这么多，做这么多，还不是为了尽早拿到解药？他偏不如他的意，将人控制着，拿捏在手里多好，不怕他翻出什么浪花来。二皇子又被无情的拒绝，看着天色渐晚，他只能拎着一盒子糕点打道回府。从京城出来这么久，他还未给他的皇帝老爹传递消息，估计那老头子等着急了。他得好好想想这信该如何写。为了自己的小命，委曲求全，违背那老头子初衷的事情肯定是不能说。二皇子心中有气，皇帝老爹都已放弃他，
称呼他老头子不为过。京城皇宫中，被二皇子尊称老头子的皇帝凄凄惨惨地坐在御书房用晚餐，白粥馒头配着2盘青菜。御花园的花都被他下令铲除一部分，种上蔬菜了，为的就是能自给自足，每餐能吃上几口新鲜蔬菜。人岁数大了，不吃菜不行，不然便秘。张德福，你说都这么长时间过去了，老二怎么一点消息还没传回来？算这日子，沈彻他们应该早就到了，不知道老二这县令做的是不是合朕的心意。皇帝端起碗，喝了一口没滋没味的白粥，又加了一口青菜，手抖筷子没拿稳，青菜掉在了桌子上。皇帝以光速将桌子上的菜夹起放进嘴里，张公公就当没看到。别问，问就是穷，不能浪费粮食。如今一身清白两袖清风的皇帝，明白今日浪费一盘菜，明日可能菜叶子都没有。对于皇帝的问话，张公公只能说，京城到西北远隔数千里，路上若是遇到什么事耽误一下，说不准二皇子也才到没几天。皇上，您再等等，过几天二皇子的信肯定能送到。心里却一阵腹诽，二皇子就配备了6个功夫一般的侍卫，若是遇到山匪，搞不好还真到不了西北。这话他可不敢说，皇帝面前还是捡好听的说，先保住自己的小命比较重要。老大和老四最近如何？可有什么动静？皇帝将一碗白粥喝完，又吃了几口菜才满足的放下筷子。有新鲜菜吃的日子真好。回皇上的话，负责盯着大皇子、4皇子的人回禀2位皇子都安静待在府里，并无有陌生人进入。张公公拿起一块清洗干净的金帕，递给皇帝擦手擦嘴，双手依旧毕恭毕敬地拖着，等着皇帝将金帕放回来。皇帝将金帕扔到张公公手上，起身又站到窗前，看着外面的月色出神。没人知道他心里在想什么。一片乌云飘过，月光被遮住，夜色更加昏暗。忽然天空轰隆一声，一个炸雷响起，皇帝条件反射地抱着头便钻到桌子下面。最近他可什么都没做，天雷应该不会再劈他吧？一道道闪电在夜空中闪现，天仿若被劈开一样，淅淅沥沥的雨点落了下来。呼！皇帝呼出一口浊气，原来是下雨，刚刚就只是打了个雷，可吓死他了。第162章，你们要造反。晚饭后，蓝洛洛、沈彻2人回房换了一身轻便的衣服，便出了家门。有事过8，2人准时出现在距离西北大营1里外秦将军的临时府邸。边境的府邸和京城的大宅院没法比，只不过就是比普通民房宽大一些，四周都是严阵以待的守卫。梁永早已在大门外等候多时，见2人忙上前迎了几步，沈公子、沈夫人将军正在里面等候。梁永将沈彻2人引至秦将军的书房，沈彻和蓝洛洛得以见到手握3万大军的将军真言。秦将军年近40，身材高大威猛，即便是隔着几层衣服，也能感受到那奔张的肌肉，健硕的身躯透出一种强烈的男性力量。面容冷峻严肃，眉宇间透着一股威严和决断力，目光如炬，给人可以洞穿敌人内心的感觉。因为常年征战沙场，全身散发着一股淡淡的肃杀之气。将军，这便是沈公子和沈夫人。梁勇给双方做了介绍后，便退出了书房，连房门都关好，默默守在外面，不让任何人靠近。秦将军的目光落在沈彻身上，依稀能看到当年先太子的影子，思绪一下子飘远到20多年前。当年他随着父亲回京探亲，年轻气盛，看不惯京城的那些纨绔子弟，出口辱骂他们这些武将粗鄙，将那些什么世子少爷全都暴揍一顿。因为打了贵人，他闯下了弥天大祸，各家王公贵族纷纷进宫找皇帝控诉他的恶行，是前太子出面为他说和求情，将牢狱之灾改为痛打30大板。秦将军，沈彻出声将秦将军从回忆中拉回来。秦将军，我们现在是否该商谈正事？秦将军赶紧扭头眨巴了几下眼，这才招呼沈彻和蓝洛洛坐下。见到沈公子，一时勾起往事，本将军比较粗鄙，没什么好茶，怠慢2位，还请见谅。拿起桌上的茶壶，给2人倒了2碗茶水，是碗不是茶杯。当兵的人喜欢大口吃肉，大碗喝酒，喝水当然也是用大碗。3人闲聊几句，才开始进入正题。将军，若是我们能给3万大军提供足够的粮草，确保每一个将士都能吃饱穿暖，不会饿肚子，秦将军能否携3万大军易主？噗的一下，秦将军将刚喝到嘴的水喷了出来，他不可置信地看着蓝洛洛，这女人可真敢说啊！保证3万大军每日有充足的粮草，这怎么可能？别说他，就是他爹驻守边关这么多年，哪次管朝廷要粮草不是3催4催的？即便是送来了粮草，哪次不是在里面掺着沙子糠皮？就这他们还得勒紧了腰带省着吃，不然下次粮草不知道会拖延多久才能到。你们要造反？秦将军说话的音量仅能屋内的3人能听到。沈彻摇头，不，这不是造反，是拨乱反正。将军有所不知，皇帝手中玉玺乃赝品，真玉玺被皇爷爷连同遗诏一同藏了起来。皇爷爷临终前只告诉我一人，可惜莫等说出玉玺
藏在哪边咽了气。玉玺和遗诏已经派人暗中查找，只是还暂无线索。秦将军被这消息惊得差点咬到自己的舌头，他只知道皇帝是用不光彩的手段上位的，竟不知他连真玉玺都没有。实不相瞒，对于皇帝本将军不满已经很久，自他上位以来，军中的粮饷不仅给的慢，更是削减粮饷。将士们每日辛苦操练，上阵杀敌，尽心尽力守护大许朝的国门，就是为了百姓能安居乐业。可有谁知道他们这么多年都没有吃过一个饱饭。秦将军说到气愤处，一拳砸在了墙壁上，扑簌簌一层灰土从墙上掉了下来。砸墙他不手疼吗？疼啊！相比手疼，若是砸桌子控制不住力道，桌子坏了还要换新，新桌子就要花银子。为了不花银子，他只能忍疼拿墙出气。说实话，若不是本将军的家人都在京城被皇帝当作人质，本将军早就想反了。不过你们怎么能保证军士们每日有足够的粮食？话都说到这个份上，秦将军也不藏着掖着，干脆将心里的话一吐为快。能不能反成他不清楚，反正话说出口，心中一阵畅快。我们无意间得到集中比较高产的作物，这些粮食易种植好成活，对土地水分的要求不太高，正准备以石峰村为中心开始种植，并且在新作物长成前也能保证将士们的口粮。至于将军的家人，我们有办法从京城带出来。蓝洛洛在保证将士吃饱饭的基础上，又给秦将军抛出一个极大的诱惑。听到能将家人接到西北，秦将军激动的都从椅子上站了起来。此话当真，本将军京城的那些家人都能一个不少的接过来。当真，就看秦将军敢不敢了。事成之后，绝不会发生兔死狗烹之事。秦将军一脉，只要子孙争气，便会荣耀不断。秦将军看着信誓旦旦的夫妻二人，沉思不过一盏茶的时间，一拍大腿，干！老子带领将士们守护的是大许朝的百姓，为了将士们和百姓，本将军豁出去了。看着激动的秦将军，为了表示自己的诚意，蓝洛洛临时决定先提供10万斤的粮食，其他的等3日后再陆续送来。将军，原本我们在石峰村的后山先囤了一些粮食应急，不过这些粮我们暂时还用不上，明日将军可派人去石峰村后山上去拉回来。秦将军一连说了3个好，10万斤也就是2000石粮食，紧着些吃可以吃5、6日，这下他心里踏实许多。事情谈好，拉拢了一方大军，沈彻和蓝洛洛心情很好的离开。他们也没想此行这么顺利，原本还以为要多费一番口舌呢。从军营出来后，二人直奔石峰村的后山，现在要去找个合适的山洞放粮。有蓝洛洛在，天黑不是问题。二人运气不错，在深山人迹罕至的位置，还真发现了一个比较大的山洞。确保里面没有危险后，蓝洛洛小手一挥，满满的一山洞粮食凭空出现，密密麻麻的麻袋都落到了山洞顶部。这个位置很好，深山里面不怕被其他村民发现。沈彻在山洞外面转了一圈，也没有发现什么动物的痕迹。正好咱们再带一些做毛绒玩偶的材料回去。总之就是出来后不能空手回去。幸好他们出门的时候驾着马车，临到家时趁四下无人将马车从空间里拿出来，顺带又放了一马车的原材料，给人一种他们是去县城拉货的错觉。第163章，一浪比一浪汹涌澎湃。沈彻二人离开之后，梁勇才进书房。将军，您答应了他们什么条件？三人在书房的谈话，守在外面的梁勇并没有听到。因为所说的事情比较机密，蓝洛洛悄悄设了一层结界，任凭屋内的声音能吵翻天，掀起房顶，屋外的人也听不到。秦将军看着这个跟了自己20多年的心腹大将，梁勇对他忠心是可以将后背交付给对方的那种。思索片刻，秦将军才开口，他们二人能给将士们提供足够的粮草，为了将士们能填饱肚子，守边疆上战场，本将军答应助其一臂之力。当今皇帝多疑狠辣且昏庸，边关这么多将士的性命他都不放在心上，这样的昏君我等何必护他？沈公子一看就有明君之相，与其被昏君掣肘，不如放手一搏，将来给自己挣一个好前程。秦将军不断用手指敲打着桌面上的大许舆图，四周的几个小国最近又有蠢蠢欲动的迹象，粮草不足，饿肚子的将士上了战场，只会更快的丢了性命。边关守不住，大许朝的百姓便会沦为无家可归、任人宰割的羔羊。那些千千万万将士们用性命守护的家园和百姓，不应该是这样的结局。将军，属下不管那么多，只听将军一人命令。属下的命都是将军救的，若是没有将军，属下早已成白骨20多年。只要是将军决定的事，属下必行义无反顾的追随。梁勇不假思索地表达了自己对秦将军的忠心和拥护。秦将军定定地看了梁勇几息的功夫，伸出自己的大手，在梁勇的肩头轻拍几下。这件事暂时保密，只有你我二人知道，将士们只要正常操练即可。沈公子将自家囤的2000石粮食先给军中，明日晚些时候，你带一队人马去将粮食带回来。一听明日就能有2000石粮食，梁勇高兴的连连答应，估计今晚他都兴奋的睡不着觉了。将军您早点歇歇，属下这就先去安排一下。
兴高采烈的梁勇一阵风一样从屋里刮了出去。屋内只剩秦将军一人，他坐在椅子上盯着鱼图看了许久，才熄灯去休息。踏着月光，沈彻和蓝洛洛才赶着马车回到家。如二人所料那般，家里人都还未睡，正等着他们。蓝洛洛招呼着人将马车里的东西搬下来。嫂子，这些是做毛绒玩具的布料吗？沈婉静摸了一下，感觉里面软乎乎的。蓝洛洛笑着点头，回头嫂子再设计几款新样子。婉静，你可不要顾此失彼，耽误了练武和学医。吴佩瑜听到那些是做玩偶的料子，亲自督促着下人搬东西。那么难得的原料，万不能有什么闪失。直到亲自将那些包裹安置妥当，他才催促着大家回房休息。几个丫鬟早已给蓝洛洛和沈彻准备好了洗澡水。先洗完的沈彻半靠在床上等着蓝洛洛，听着隔间浴桶内传来的哗哗水声，想着里面的人，沈彻感觉全身血液都在沸腾。洗漱过后，蓝洛洛刚进房门，沈彻便将人抵在门板上，默默含情甜腻的拉丝的目光落在蓝洛洛眼中，便觉得这是一只急迫求偶的小野猫。洛洛，你能不能早点让相公练七彩葫芦说的绝世神功？我想变成一个顶尖的高手，以后再遇到危险换我保护你。沈彻一手揽着蓝洛洛的纤纤细腰，一手将门栓插好，话语间喷出的热气悉数落在蓝洛洛的耳后和脖颈间。蓝洛洛心中一颤，要练花葫芦提供的功夫秘籍，就得先有夫妻之实，他又被催圆房了。称呼七彩葫芦精灵为花葫芦，果然是正确的。还没等蓝洛洛回答，沈彻一个公主抱将人抱起来，一步步走向床边。蓝洛洛被放在床上，锦缎般的秀发铺满半个床头。沈彻俯身一下一下浅啄在她的额头、眼睛、鼻尖，最后落在让人欲罢不能的柔软之上。感受到附在身上的重量，未尽的雨声淹没在满是情意的吻里面。他们是名正言顺、正经八百的夫妻，反正早晚都会有这么一天。这样想着，蓝洛洛便伸出手环住男人的脖颈，给予热烈的回应。感受到身下人的变化，沈彻愈发兴奋和胆大起来，一双大手不断地在蓝洛洛身上上下探索，感受着别样的不同和柔软。衣带渐宽，相间裸露，身上的衣服一点点被褪去，瓷白的肌肤泛着淡淡的粉色，耳边充斥着女人特有的婉转声调。一番激烈的狂吻过后，蓝洛洛已经瘫软化成水，沈彻也已经处在爆炸边缘。不过理智还是告诉他要先征求一下媳妇儿的意见。媳妇儿可以吗？沈彻面红耳赤，呼吸急促，额头和鼻尖都挂着汗珠。第一次做坏事的他还有些不敢直视蓝洛洛的眼睛。蓝洛洛此时早已被沈彻又亲又摸给整得七晕八素，眼神迷离起来，身上不断袭来一股异样感觉。自从接受沈彻第一次亲他时，就已经开始为迎接这一天做准备。正常夫妻不都要经历这样的事情吗？感情深厚、浓情蜜意的小两口，不是每天晚上都会夜夜笙歌、负距离交流？箭在弦上，他都已经软成这样，眼前这呆子还问他可以吗？向来霸气的蓝洛洛双手捧着沈彻的脸，对上他的眼睛，一个翻身，两个位置调换了个。沈彻被他压在身下。相公，关键时候你停下是不是不行？一根手指戳在沈彻的胸膛，一点点往下滑。要不要先给你诊治一下？身上的酥麻和那极具温柔又魅惑的声音，令沈彻下腹处一紧，喉咙上下滚动，欲望的小火苗越烧越烈。他想，现在立刻马上就将这个女人拆之入腹，让她与自己融为一体，骨血都分不开的那种。现在就让你知道你男人行不行。又是一转，沈彻又占据了主导地位，开始攻城略地。昏暗中，二人身体紧紧贴在一起，呼吸急促有力。月光宁静而温馨的夜晚，两人身心得到最深刻的交融和共鸣，二人完成夫妻该有的仪式。食髓之味体会之后，沈彻欲罢不能，更加疯狂。两人胡作非为，一次又一次。第一浪曲径通幽，别有洞天；第二浪恍然大悟，渐入佳境；第三浪极乐深处，越战越勇；第四浪、第五浪、第六浪，一浪比一浪汹涌澎湃。第164章，嫂子你哪里不舒服？一晚上在温柔乡里浮浮沉沉，沈彻深刻体会到娇香软玉在怀，从此君王不早朝的幸福。若不是怕娇俏的小媳妇受不住，他还可以再来个3、5次。被折腾了7、8次，蓝洛洛靠着中途补充一大杯仙泉水才没有晕过去。事势好强的人，唯独在这种特殊的双人较量中甘拜下风。满身的草莓令他脸上爬满了红晕，抬起酸软的胳膊，谋足了劲儿，在沈彻的大腿上掐了一下。看你干的好事，若是哪天力不从心，弹尽粮绝，哼，细水长流的道理你懂不懂？蓝洛洛从空间又拿出一杯仙泉水续命。狗男人体力太旺盛，不喝水都要折腾死人，喝了水岂不是让他几天下不来床？这水没有沈彻的份。被掐的地方生疼，沈彻眉头都没皱一下，只是见蓝洛洛喝完仙泉水，脸上露出一抹坏笑，随后伸手将蓝洛洛搂在怀里。是，媳妇教训的对，头一次梦浪了些，让娘子受累了，以后一定不会这样没有节制，以后媳妇你说几次那就几次。蓝洛洛瞪了他一眼，没有说话。殊不知被滋润了一晚上的人，此时满脸潮红，眉眼含春，
瞪的那一眼，对刚开了荤的人来说是要命的吸引。这一眼，沈彻的魂差点离体，被蓝洛洛勾了去。沈彻刚刚强压下的冲动又被勾了上来。媳妇儿，不如相公再给你按摩放松一下。仙泉水的作用他最清楚不过，一杯下去，媳妇的体力很快会恢复。媳妇喝水后岂不是又便宜他？他媳妇儿担心的弹尽粮绝的情况根本不存在。喝了这么久的仙泉水，他的身体早就不是一般人能比的。沈彻的大手开始在蓝洛洛的肩膀揉捏，舒服的力度让人忍不住喟叹一声。就这一叹，又要老命了。手上的力度加大，位置越来越低，狗男人又成功在蓝洛洛身上燃起火花。要命哟！他也喜欢那种飘飘欲仙、忽上忽下在云端沉沦的感觉。见时机成熟，沈彻抓着蓝洛洛的手，摸到自己那蠢蠢欲动的播种器。好洛洛，继续劳动。他这么厉害，他娘子怎么可能做到只看不能吃？天雷勾地，火屋内再次上演令人娇羞血脉喷张的一幕。月亮都被休的，去找太阳换班。直到天色渐亮，两人才停止探讨人类生命起源的运动。沈彻满足的将又化成水的小娇妻搂在怀中，温柔的在蓝洛洛头上又落下一吻。媳妇儿，你要不要睡一会？如今家中又没有什么事，早上你可以多睡会，不用早起。娘见我们没出房门，肯定不会过问。他娘巴不得他们天天早上晚出门，好早日抱孙子呢。蓝洛洛轻声嗯了一声，这一晚的确太过分，他需要休息一下。怕蓝洛洛睡不踏实，沈彻便也没起，二人相拥着沉沉睡了过去。吴佩瑜起床后，看着二人的房门紧闭，脸上露出满意的笑，特意嘱咐几个下人不要去叫醒二人。早饭，饭桌上只有吴佩瑜和沈婉静。娘，哥哥和嫂子怎么没来？要不要去喊他们？不用，他们定是昨晚出去办事累到了，让他们继续睡吧。反正家中目前又无事可做。吴佩瑜将郑嬷嬷喊过来，在他耳边小声耳语了几句。郑嬷嬷嘴角含笑，转身就去厨房找李嬷嬷去办主子交代的事情。直到阳光照到床上，蓝洛洛才迷瞪地睁开眼，不是因为睡够，而是被饿醒的。蓝洛洛动了下身子，嘶的一声，即便是有仙泉水修复，身子还是同得了重感冒一样酸软无力，像要散架一般。都怪这臭男人！察觉到怀里空了一些，沈彻也睁开眼，媳妇儿可有哪里不舒服？要不要再给你揉揉？哼，再揉还能下床出房门吗？蓝洛洛搞不懂，明明他就没怎么动，为何他就累得半死，这男人却生龙活虎，体力这么好。特意选了一件高领的衣服穿上，蓝洛洛才迈着小碎步赶出门，步子大了扯得疼。沈彻跟在后面，一脸的春风得意。作为过来人，一看蓝洛洛走路的样子，还有脸上比以往多的红晕，还有什么不明白的？吴佩瑜嘴角的笑意不断放大，就连几个嬷嬷都在一旁露出一脸姨母笑。洛洛怎么这么早起来？是不是饿了？娘让厨房给你们炖了补汤，若是身体不舒服，今日就不要出门了。吴佩瑜给了沈彻一个好小子干得不错的眼神，又忙吩咐几个丫鬟，紫娟快去扶着少夫人，念东你们去厨房将饭菜端出来。乐开花的吴佩瑜已经开始在心里想着给未来的孙子孙女取什么名字。哎呀坏了，孩子要用的东西都还没有准备，等下一定要让几个嬷嬷开始准备起来，还有孩子的房间、稳婆奶娘这些都要提前找好。一想到孙子孙女，吴佩瑜的目光时不时瞅两眼蓝洛洛的肚子。嫂子，你的脸怎么这么红？是不是发热了？嫂子，你哪里不舒服？要不要去县里请个大夫看看？一脸呆萌的沈婉静听到娘说蓝洛洛不舒服，便问出了声。反正她是看不出来嫂子哪里病了，不过她明白医者不自医，找个大夫看准是没错的。蓝洛洛被两人的话闹了个大红脸，反观罪魁祸首却笑得一脸灿烂。婉静，你嫂子没病，就是昨晚累着了，休息2天便好，所以今天没事，你就不要缠着你嫂子。哥，你这话说的就不对了，整日缠着嫂子的不是你吗？沈婉静撅起嘴表示自己不高兴。为了缓解尴尬，转移话题，蓝洛洛赶紧用神使馆七彩葫芦又要了几张玩偶图纸，从袖笼里拿了出来。娘，这是新花样的玩偶，你们拿去研究研究。吴佩瑜一听新的花样，忙用绢帕擦了擦手，才从蓝洛洛手里接过来。几个丫鬟这时将饭菜也摆上桌。少爷夫人，你们快吃饭，这燕窝红枣羹汤是夫人特意嘱咐奴婢们炖的，益气补血滋补身子，最适合少夫人现在服用。郑嬷嬷又指着另外一个砂锅，少爷，这个汤是专门给您准备的，您可一定要多喝。蓝洛洛瞄了一眼砂锅里的东西，可真是亲娘也不怕给他儿子补出2管鼻血。第165章，只有在里面才可以不正经。吴佩瑜心满意足地看着儿子和儿媳，真是怎么看怎么高兴。走了，咱们去厢房研究新玩偶，不要在这里打扰他们夫妻2人用餐了。临走前又看了蓝洛洛的肚子2眼，哎呦呦，他的小孙子离他不远了。蓝洛洛就当什么都没有看到一样，自顾低头大口吃饭，他是真的饿坏了。沈彻贴心地夹了一个小笼包递到蓝洛洛嘴边，洛洛，你胳膊酸要不要喂你？蓝洛洛抬头就对上一张笑得贱兮兮的脸，
手中的筷子啪的一下打在沈彻的手背上，外面那正经点，放盘子里。沈彻轻身又离蓝洛洛近了些，用两人能听到的声音小声开口：“娘子说的，对外面要收敛些，只有在里面才可以不正经。”蓝洛洛差点被嘴里的东西噎住，这狗男人被打开任督二脉后，怎么变得这么厚脸皮？狠狠踩了沈彻的脚一下，闭嘴吃饭。沈彻脚下吃痛，怕真惹蓝洛洛生气，乖乖的给蓝洛洛包了个水煮蛋后才吃自己的。好心情的他，嘴角的笑是怎么也抑制不住。直到一餐吃完，沈彻才重新开口说话：“洛洛，咱们现在去赵李正家里问一问村中的田地。”蓝洛洛点头表示同意。他们可是有10万大军要养活的，不抓紧时间搞些田地怎么行？不只是石峰村的田地，就是附近村子的田地荒地，能买都要买下来。在古代，李正负责核查土地的合法性以及证明土地的合法来源，买卖村里中田地需要经过李正。如果没有李正参与，土地买卖可能被认为是非法的，买主可能被视为偷盗土地。因此，李正的作用是确保土地买卖的合法性和真实性。赵家看到站在篱笆院门外的沈彻和蓝洛洛，一家人受宠若惊的恭敬地将人请到屋子里。二位贵人，快坐快坐。赵李正用袖子将一家人刚刚坐过的板凳又擦了一遍。老婆子，快去倒2碗糖水。哎，贵人不要嫌弃啊，家里没什么拿得出手的东西，只能让贵人喝糖水了。赵李正的老伴许氏边说边在身上摸柜子的钥匙。糖这么金贵的东西都是用来招待贵客用的，他们也是在过年的时候咬牙买上1两，怕家里的孩子们偷吃，平日都是锁在他们老两口卧房里的小柜子里。许氏还没动，便被蓝洛洛伸手拦住了：“婶子不用忙，我们刚从家中喝过水出来的，说几句话就走。”赵李正局促不安地站在原地，心想他昨日才刚刚上任李正，对村里还没做过一件事，这贵人该不是对他有什么不满吧？赵李正，我们来是想问问村中有多少荒地，我们想都买下来。还有，若是村里哪家想要出售田地，不论贫瘠，我们也买。沈彻笑着开口，将自己的目的说了出来，看出了赵家人的不安。沈彻丝毫不嫌弃的一屁股坐在赵家那破旧的板凳上，蓝洛洛也是同样的坐好。不得不说，二人这一举动确实让赵家人心里都踏实许多。贵人没有嫌弃他们家中贫困。贵人，赵李正，我们可不是什么贵人，我姓沈，单名一个彻字，您老直接称呼沈彻便好。这位是我夫人。赵李正刚开口便被沈彻打断了，人家说的客气，赵李正可不敢真的这么称呼，心中斟酌了一下才开口：“沈公子，沈夫人，容老头子多说几句。村里的荒地是有不少，估摸着能有300-400亩，但是那些荒地不是石头就是杂草，整理起来十分麻烦，没个3-5年那地怕是都养不肥。沈公子若是不急的话，倒是可以等等。那张家手里可是有不少良田，他们如今面临500两的巨额赔偿，这1-2日肯定要卖地凑银子。买良田虽然贵上一些，但是不耽误明年的春耕亩产也高。那些荒地没得白瞎了银子，又耽误时间。”赵李正处处都是为沈彻他们着想，人家才刚到村里，就将压在他们身上的大山给掀翻了，他不能昧着良心做事。村民买荒地对李正来说也是一项业绩，可以从中获得一定的补贴，可他宁可不要这个业绩，也不能让全村的恩人花冤枉银子。看得出来，这赵李正确实是一位老实人。沈彻和蓝洛洛对待这样的老实人态度也十分的友好。赵李正多虑了，既然我们敢买这些荒地，那便是有十足的把握。实不相瞒，我们手中有一些从深山里找到的粮食，那些粮食当时生长的地方就十分贫瘠，想着村里的那些荒地闲着也是闲着，不如买来试种一下那些粮食，万一成功了以后，大家也多几个果腹的东西。赵李正见沈彻说的认真，就知道这荒地他们是非卖不可的，不过他还是不放心，又多说了几句：“沈公子沈夫人，不如先买个3-5亩看看情况，若是那粮食种得好以后再买也不晚。”蓝洛洛摇了摇头：“赵李正，村里有多少荒地我们都要，不只是用来种粮食，还有别的用途。这办手续的事就麻烦赵李正了。”看出来蓝洛洛的态度坚决，许是忙推了赵李正一下：“你个老头子说这么多做甚？贵人说如何，你只管去做就是。现在天还不晚，你赶紧去县城帮助贵人将地契办了。贵人的事情办不完，你个老头子就别回来。”许是将赵李正往外推了一把，催促着他赶紧去县城办事。沈彻和蓝洛洛也站起来：“赵李正跟我们一起坐马车去，这样速度能快些。我们这就回去取马车，咱们一会儿直接在村口会合。”一听要坐着马车去县城，赵李正登时又紧张起来。他只坐过牛车，活这么大岁数，马车还是头一次。老婆子，你看我这身衣服行不行？会不会将人家那马车给弄脏？要不要换身衣服？许是白了赵李正一眼，瞧你那没出息的样，坐个马车就激动成这样，只换衣服怎么行？你要不要再洗个澡？赵李正一脸恍然大悟的拍了一下脑门，对，是该洗个澡。去你的吧！许是一把将赵李正推出门外，这死老头子真是没见过世面，没听谁家坐马车前还要洗澡。赶紧麻溜的走，别让人家等急了，真是一点眼力见都没有。
没见人家态度坚决，非买不可吗？你个老头子还一个劲的阻拦！看着赵礼正走远，许氏才啧啧了几声回家。马车啊，这辈子他也没坐过呢。第166章买荒地。回家的途中，蓝洛洛二人又顺道去吴家询问他们是否要买田地。得知蓝洛洛想要买荒地后，吴老爷子习惯性的去摸自己的胡子。入乡随俗，如今咱们都是农户，理应是要置办一些田地。不过我们打算买良田，那张家肯定拿不出那么多赔偿银子，这1-2天肯定要卖地凑钱。到时外公也学学人家，趁火打劫，用低价买下那些田地。吴老爷子摸着胡须，露出一脸坏笑。外公您是这个？蓝洛洛伸出一个大拇指，表示自己的佩服。没想到平日里严肃宽厚的人，还有这么有心机又可爱的一面。吴家暂时不买地，两人便回家，驾上马车，直奔村口同赵礼正会合。村口，赵礼正拘谨地上了沈家的马车，不过他十分有眼色地坐在车架上，并没有进到车厢中。即便是这样，赵礼正内心激动得冬如肋骨。沈彻和蓝洛洛耳力都高于常人，自然能感受到赵礼正的紧张。二人只好通过说话来缓解赵礼正的局促。赵礼正刚刚望问荒地的价格，村里的荒地多少钱1亩？同车夫一起坐在车架上的赵礼正听到沈彻的问话，身子往车门方向侧了一些。沈公子，咱们西北最不缺的就是荒地，这些荒地并不值钱，每亩1两银子。相比较7-8两1亩的良田，1两银子1亩的荒地，简直就是白菜价。赵礼正又叹了一口气，继续开口：荒地虽然便宜，可是打理费功夫，辛苦1年整理好的地，最后的出产还没一般的旱地出产高，村里人也不愿意自家的银钱打了水漂，渐渐也没人去买荒地。蓝洛洛了然地点点头。忽而他想起赵家院子晾晒着不少枯草，赵家的儿媳们在他们去的时候，好像正在编草垫子。赵礼正，你们家平日里靠编草垫卖钱吗？除了拿着编好的草垫子去卖钱，蓝洛洛想不到他家编那么多草垫还用来干嘛。一提到草垫子，赵礼正又叹了口气，唉，哪是去卖，是留着冬日里铺床的。西北的冬天很冷，贫苦人家又买不起那么多棉花，只能将就着用草垫子铺床，在床上多铺几层来御寒。蓝洛洛想起家里的那些房间内摆放的都是床，李正家里也是床，难不成这边都没有火炕？上一世跟随师傅去长白山深处探望友人，东北那地方家家户户冬天都是烧大火炕，屋外冰天雪地，屋内温暖如春。当地人冬日猫在屋里，盘腿往大炕上一坐，喝小酒唠闲嗑，别提多自在了。火炕可是东北地区过冬的法宝。赵礼正，这里家家户户都是睡床吗？你们没有火炕吗？火炕是啥？赵礼正心里忍不住嘀咕，这沈夫人问话好生奇怪，睡觉不在床上还能在哪里？难不成京城来的人晚上不是睡床，而是睡地上？京城那些贵人的生活习惯真是跟他们不一样。蓝洛洛明白了这里还没有火炕，便将火炕取暖的原理告诉二人。回头他问问花葫芦有没有火炕的图纸，到时候将家里的床都换成大炕。很快马车就进入县城，看着眼前的衙门，赵礼正感叹一句，马车就是快，要是他走着小半个时辰，估计都到不了。衙门口的那些值守的衙役都认识沈彻和蓝洛洛，早就有人去里面给县太爷去报信了。在里屋办公的二皇子听说他们来了，飞快地从屋内跑了出来。堂弟弟妹，你们来衙门有事？二皇子心里有一点点期待，会不会是来给他送解药的？有事，我们要买村里的荒地，来衙门办理手续。蓝洛洛的话又给他泼了一瓢凉水。不是来给他送解药的呀。二皇子的脸有一瞬间的垮塌，不过很快他又恢复常态。弟妹，你们打算买多少荒地？堂兄这就让人去丈量，石峰村所有的荒地都要，还有我们家后院连着的那个山头卖吗？若是卖的话，我们一同买下来。反正也是买。蓝洛洛索性一步到位，买山头。二皇子有些吃惊地看着沈彻和蓝洛洛，一个山头少说也有大几百亩，山上除了石头就是树，能用来做什么？再一个就是大许朝律法规定，境内的山都是属于皇室和官府的财产，私人不得进行买卖。不过想买山的是蓝洛洛，那就另当别论。二皇子心里盘算着不卖蓝洛洛山头的后果，貌似他好像承受不起。反正他已经严重偏离皇帝给他规定的任务，为了自己的小命，再卖一次山也算不了什么。赵礼正听到蓝洛洛要买山也是震惊，他们该不会想将村里的山都买了吧？这样的话，以后村里人砍柴怎么办？还有靠打猎为生的那几户人家，以后是不是就不能进山了？堂弟弟妹，既然你们想要买山，那便不是问题。堂兄这就让人去石峰村测量。二皇子喊来2个衙役，让2人快马加鞭速去速回。赵礼正鼓足了胆子，将心里的担忧问出口：沈公子，沈夫人，你们打算将村里的山都买了吗？蓝洛洛看出了赵礼正的担忧，便解释了一句：只买我家后院连着的那座山头，村里的其他山大家伙还是可以自由进出的。赵礼正拍了一下心口，放下心来，只要不是全买就行，这样村里人以后还有砍柴挖野菜的地方。
至于沈家后院连着的那座山头，山上粗大的树木早就被村民们砍伐了不少，如今都是一些小树苗、野草荆棘。这样的山头被沈家买去，对村民的影响也不会太大。同时，赵立正又想到，沈家买这么多荒地和山头，到时候肯定要雇人开荒整理。若是沈家到时候能雇佣村里人，大家伙不出家门就能有活干有银子挣。想到这些，赵立正心思开始活络起来。回村后，他必须召集赵家和周家的人，提前给大家伙说清楚，以后要是得到去沈家干活的机会，一定要好好珍惜。作为李正，他也要做好监督作用。若是沈家找人挑选人，他一定得好好做。这样一想，赵立正感觉自己面对的事十分重要和艰巨啊。吴家兄弟见沈彻他们买地，便有些异动。流放这一路上，他们都已知道蓝洛洛做的决定便没有错误的。哥，咱们要不要也买一些地？可是不跟祖父商量一下，回头咱俩会不会被祖父收拾？还是等晚上回家同祖父商议一下。见吴家兄弟想买，又怕挨揍的样子，沈彻便将来之前外祖的话告诉兄弟两个。知道祖父已经有打算，二人这才踏实。第167章于浩。去石峰村丈量土地的2个衙役很快返回，那可是县令大人都惧怕的人，不用大人吩咐他们也知道要多放水。最终400多亩的荒地，衙役报了200亩，800亩的山头是500亩。山头的价格同荒地一样，蓝洛洛花了700两银子，成功买下村里的全部荒地和一个山头。蓝洛洛从袖笼里拿出3张银票，交给二皇子。赵立正的眼睛瞪得老大，盯着银票看。活这么大岁数，他还是第一次见到银票。原来那轻飘飘的3张纸就是700两银子，同时心里还有一丝遗憾。原本他以为人家会直接拿银子，700两银子那得是多大的一堆，估计一个背篓都装不下。这京城来的人就是不一般，哪怕是被流放人家手指头缝里随便露出一些，也是他们几辈子都赶不上的。表弟，这地契落在谁的名下？吴文翰询问沈彻，即便是他心里有个猜测，也得当事人确定一下。写在洛洛名下，以后只要家中办理地契房契，全写洛洛的名字。吴家兄弟对视一眼，均露出一副果然如此的表情。表弟妹本事那么大，他有再多财产那也是应该的。沈彻的话又让赵立正大吃一惊，我滴个乖乖，那可是700-800亩的地，怎么能落到一个女子头上？换做他们村里人，哪个不是要给自己的子孙？媳妇儿在他们眼里那就是外姓人，万一哪天跑了，岂不是落得竹篮打水一场空？有钱人真会玩，他这样的老百姓真是理解不了。不过这是人家的事，即便是心中如何不解，赵立正也识趣的没有开口。2张盖着官府红印的地契很快办好，蓝洛洛看过没有问题后，便放在了袖笼里。田地到手，接下来就是找人开荒搞种植了。5月被流放，路上走了2个多月，如今已经进入8月份，抓紧时间的话，还能种上一些农作物。至于种什么，蓝洛洛心中已有成算。赵立正，回村后还要麻烦您帮忙找一些干活麻利、手脚勤快的人来开荒。至于工钱，就按1天20文不包饭食。你也看到，我们买了这么多荒地，雇佣的人手是越多越好，争取在天冷之前能处理完。当地的物价已经打问清楚，一般在外面找零工的价格都在15到20文不等，能达到20文的都是比较重的体力活。酒楼客栈的伙计每月的工钱是800文，至于掌柜和账房先生的工钱便高一些，一般也是1两到2两银子不等。开垦荒地也是不算轻的体力活，1天20文的工钱也是比较符合当下的市场价格。蓝洛洛和沈彻都觉得他们给出的价格不低。赵立正一听20文的工钱，眼珠子都开始突突的放光。沈公子、沈夫人放心，老头子一定将事情办得漂漂亮亮的，保准一个偷奸耍滑的人都混不进来。这真是一个好消息，赵立正都激动的开始搓手。那么多荒地还有山头，即便是人再多，也得要做个几个月的时间才能打整完。沈夫人，是不是外村的人也可以？赵立正想着，村子里的人谁家外村没个亲戚，如今有这么好的事主家，又要求人多，那些个穷亲戚也能拉扯一把。不拘本村外村，只要踏实肯干能吃苦的人都可以。我们还想雇佣赵立正帮忙监督那些人干活，工钱算25文1天。赵立正有点不确定自己听到的是不是他想的那个意思，不用干活只监管人就能轻轻松松每日挣25文。沈夫人，您说的可是老头子只负责监督有没有人偷奸耍滑，每日工钱25文？赵立正嗓音都开始飘了。见蓝洛洛点头，又一连说了3个好，表示自己一定好好干，绝不会让沈家白花1文钱。激动的赵立正一刻也待不下去，着急麻慌的就要往村里跑，被沈彻一句你跑的能有马车快给喊了回来。3人坐上马车回村，只不过才离开县衙不久，便被路上围观的人群拦住去路。人群中不断传来叫骂声和拳打脚踢的声音。打死你个吃里扒外的东西，老子好心收留你，让你在铺子里做工，没想到你居然偷老子的银子。蓝洛洛撩开窗帘，便看到一家木匠铺子被人围着，紧接着又是一道有些沙哑的男声传来：你们这个黑心商铺，用品质不好的木材冒充好木材卖给客人，我不过是不愿与你们这些人同流合污，
却被你们污蔑偷盗。被打的男子挣扎着从地上爬起来，忍着身上的疼，继续对周围的百姓控诉：这黑心商铺将收购回来的旧家具拆掉，将木材重新处理过后，再以新家具出售。不信你们可以报官。人群中有不少光顾过这家木匠铺的人，听说自家买的家具可能是别人用过的，纷纷不淡定起来。没想到李木匠竟是黑心的，报官必须报官！李木匠，你必须给我们大家伙一个说法。若这是这个兄弟说的这样，你要赔钱。愤怒的百姓开始围着打人的李木匠讨要说法。李木匠被人推搡着，开始自顾不暇。男子抹了一把嘴角的血迹。沈彻透过人群看到男子的样貌，只觉得眼熟，是在哪里见过？这应该是京城工部的哪个官员？他让车夫快速去衙门报案，顺便将吴家兄弟请过来认人。吴家兄弟流放前也在朝中担任一官半职，应该会认识此人。洛洛，我们去看看，此人若是没猜错的话，应该是工部的一个官员。能在工部任职的人都是能工巧匠，你想建火炕，没准此人就能帮忙。好，这人能冒着被打的风险，也要将这木匠铺的黑幕给揭露出来，也是一个正直忠厚之人。他们以后要做的事，少不了各方面的人才。如今在这流放之地，能多拉拢一个人胜算，也能多增加一分。蓝洛洛和沈彻下了马车，挤到被打的男子面前。只见这男子身材消瘦，身上的衣服补丁落着补丁。我们已经报官，很快就有官爷过来。事实究竟如何？相信县令大人很快能查清。沈彻对着围观的百姓喊了一句：“这位大哥可是京城人士，曾经在工部任职。”沈彻很有礼貌，对着被打的男子抱拳行礼。于浩听到有人提及他曾经的身份，便将目光落在沈彻身上。第168章，于兄是你吗？于浩上下打量沈彻，这人怎么长得那么像康王府那个傻王爷？不过说出口的话却是：“这位公子认错人了吧？”不过在下很是感谢公子能伸出援手，及时报官。如今他已经落魄到和乞丐差不多的地步，对于曾经的过往并不想多提，最好是能将以前的事情都忘掉。不管是否认错，能在木匠铺干活，肯定是有过硬的手艺。家中正好有些活需要会手艺的匠人，不知这位大哥是否愿意？于浩眼睛亮了一下，有活干就有工钱，他就能有银子去给孩子娘抓药。他不能放过任何一个挣银子的机会。公子家住何处？需要做什么？1日工钱几何？沈彻没错过于浩听到有活做时的那一闪而亮的眼神，很明显他现在急需银子。这样很好，大家都有所图，便不会浪费很多口舌。我们打算在房间盘火炕，工钱就算20文1天。没等于浩询问火炕是什么，一队官兵便来到近前。何人闹事？跑在前面的衙役喊了一嗓子。百姓们见到衙役七嘴八舌，开始叙述事情经过，还将李木匠推搡到衙役面前。随后而来的吴家兄弟也看到了同沈彻站在一起的于浩。于兄是你吗？于浩看到吴家兄弟先是一愣，随即明白吴家也被流放到这里。几年未见两位吴兄弟，没想到咱们在这里见面了。于浩看着吴文翰兄弟俩穿着干净整洁，没有一块补丁的衣服，再看自己穿的补丁落补丁的破旧衣服，自觉地离二人远了些。于大哥，你后退做什么？是嫌弃我们兄弟吗？这里说话不方便，不如我们换个地方说话。在一旁的赵理正看这样子，人家是有事要谈。回村心切的他同沈彻说了一声，便先行离开。几人进了街边的一家小茶馆，于浩将倒满茶的茶杯捧在手里，半天没有喝一口。已经好几年没有喝过茶水，他想多闻一会儿茶水的清香。于大哥，你是不是看他眼熟？这便是之前你见过傻乎乎又瘸腿的沈彻。吴文翰指着沈彻给于浩介绍。沈彻想到人，感觉自己有被冒犯到。表弟，此人名于浩，曾任工部郎中一职。你还记得3年前太后生辰当天搭建的戏台子塌了的事吗？于大哥就是因为那件事被皇帝迁怒全家，被流放到这里的。于大哥曾经是祖父教导过的学生，有一次去府中拜访祖父时，你们见过的。吴文和简单的给沈彻和蓝洛洛说了一下于浩的过往。沈彻内心一阵腹诽，他当时是装傻，又不是假傻。太后生辰当天发生的事，怎么会不记得？当时皇后身体有恙，将太后的生辰宴交给苏贵妃去办。皇后又不想苏贵妃成功办理寿宴，博得太后和皇帝欢心，偷偷命人将戏台子做了手脚。事发后，皇帝大怒，要工部给个交代。身份背景都不如人的于浩便被推出来，成为替罪羊，成为后宫争斗的牺牲品。幸亏当时没有人员伤亡，仅于浩一家被流放。流放路上艰辛他娘子便是那时伤了身子，抵达后便一直缠绵病榻，整日需要靠喝药续命。故人见面又勾起伤心往事，于浩摆手不想多谈，老师身体可好？吴家兄弟又给于浩浅说了一下他们的现状，包括家中住址，他们在县衙的任职。知道沈家和吴家都过得不错，于浩才有心思问之前的事情。沈夫人，你说的火炕是什么？蓝洛洛早就在他们谈话的时候，利用神使馆七彩葫芦要了一张火炕的设计图。此时他从袖笼中将图纸拿出来递给于浩，这便是火炕，可以替代木床，是用土坯和砖石砌成，
下方有孔道与烟囱相通，可供烧火取暖。灶口与灶台相连，这样可利用做饭的烧柴使火炕发热。即便是在寒冷的冬季，也能做到屋内温暖如春。大家听了蓝洛洛的话，内心越来越激动。怎么会有人这么聪明，能设计出这样做饭取暖两不误的好东西？于浩早来几年，已经深刻体会到西北冬季的寒冷，最冷的时候就是盖3床被子，也感觉冷风嗖嗖在身体里灌。最重要的是，贫苦的百姓人家谁家能有那么多床棉被？所以每年一到冬季，便有好多老人和体弱多病的人熬不过去。若是这火炕能推广开来，将有多少百姓冬季不挨冻，能少死多少人？于浩第一时间不是想到自己若是会盘火炕能挣多少银子，而是先想到老百姓冬季不挨冻。不过他明白这也只是他自己的想法，这图纸是沈夫人拿出来的，一切还要看沈夫人的意思。于浩打开图纸看了几眼，便打算还给蓝洛洛。沈夫人这么重要的图纸还是要收好，能让于某看几眼已经感激不尽。于大哥可能做这个火炕？蓝洛洛没有伸手接图纸，任由于浩将其放在桌上。于浩回想一下自己看到的图纸结构，看似很简单，有图纸便不难做。那于大哥将这图纸拿回去好生研究，最好这1、2日能研究透，争取在冬季来临之前咱们都能睡上火炕。还有，蓝洛洛停顿一下，喝了一杯茶。于大哥掌握了盘火炕的这门技术，趁着其他人不会的时候，也可以先挣一笔。蓝洛洛将图纸又往于浩的身边推了推。于浩再一次错愕，沈夫人是打算以后将其传播开来，还允许于某人私下去做？于浩对于自己刚刚的想法有些愧疚，这本就是利于百姓的事情，为何不推广？主要是这火炕咱们都是第一次做，总要先拿自家练练手。于浩站起来，郑重地给沈彻和蓝洛洛做了保证，他一定不负众望，好好钻研这火炕。事情谈妥后，沈彻问起于浩现在的住址，知道他住在一个偏僻条件不好的山村后，便极力邀请他来石峰村定居。于浩嘴角露出一抹苦笑，几位有所不知，内子身子虚弱，常年卧床，想要搬家可不是一件简单的事。先不说他有没有搬家的银子，就是他娘子的身体估计都经不住折腾。为了娘子不被折腾，他宁愿自己2头跑辛苦些。于大哥，你今天算是苦尽甘来。你不知道我表弟妹可是医术高超，连鼠疫都能治愈。你还是听表弟的劝，早点搬到石峰村，让表弟妹早些给嫂子诊治一番。于浩再次实话，他这是真的要转运了吗？第169章，现在野味这么好打吗？于大哥，吴家表哥所言不假，我确实会些医术。为了嫂夫人的身体，你也要早点搬到石峰村，说不定换个环境居住，嫂夫人的病真的能痊愈呢。蓝洛洛的话说到于浩的心窝中，如今他最大的期盼就是娘子的身体能好转。现在有这么好的机会，还有熟识的人，他怎么能不抓住机会？好，于某人感谢诸位的好意，今日回去便开始收拾，争取尽快搬到石峰村。于浩对着几人郑重的行礼感谢。为了让于浩早日回去收拾，沈彻特意让车夫赶着马车将于浩送回去，等搬家那天再派马车去接。从县城到石峰村走路腿脚快的也就半个时辰，这点距离对于蓝洛洛来说眨眼就能到家。送走于浩后，二人便打算先走路回家。路过上次的首饰店，那女掌柜的看到二人便热情的打招呼：漂亮夫人，店里又来了几件款式新颖的首饰，进来看看呀。蓝洛洛浅笑着摇头婉拒，他们出来的时间不短，答应今日给秦将军提供10万斤粮食，放粮食的地方只有他们2人知道。他们得早些回家，免得人家去家中找不到人。等走出县城，找到一个无人的地方，蓝洛洛带着沈彻瞬移回到村中。沈家门口，阿明没见到马车，得知少爷和夫人是步行回家的，心疼的不行。少爷，夫人马车呢？马车被安排去别的村子送人了，今日家中可有人来找？就是上次来的那个魁梧大汉。阿明摇头，得知梁勇还没来，沈彻和蓝洛洛便打算往军营的那个方向迎一迎。那么多粮食要搬，肯定会来很多人，还是尽量不要让村里人看到比较好。我娘若是问起，便说我们去山上转转。看着二人离开的背影，阿明摇头叹了口气。少爷和少夫人都到家门口了，也不说喝口水再去忙。二人走出去7、8里地后，便看遇到骑马要去沈家找人的梁勇。几句寒暄过后，3人便去和运粮大部队会合。1个时辰后，将近1000人的队伍到达放粮食的山洞。看到那些落到山洞顶部一麻袋一麻袋的粮食，将士们的眼睛都红了。太好了，这么多粮食，咱们总算是不用饿肚子了。一个士兵直接扑在粮食堆上，张开胳膊将那些麻袋往怀里搂。另外一个士兵一把将人从粮食堆里揪起来：你个饿死鬼投胎的，你现在看着粮食多，想想咱们军营有多少人，照你那样敞开肚皮吃，估计3天就能吃完。哎，还不能让人先高兴一下吗？小士兵耷拉着脑袋，一下便泄了气，好心情立马消失不见。沈彻过去搂住小士兵的肩膀，一副哥俩好的样子，冲着搬粮的将士们大声喊道：各位将士，这些粮食
是秦将军千辛万苦给大家筹集的。我沈彻向你们保证，只要你们忠于秦将军，每日努力训练，将来能奋勇杀敌，粮食一定不会少了大家的。你们放心，以后绝不会再让大家饿着肚子训练。只要你们在军营1日，那便能日日能吃饱穿暖。大家伙被沈彻的话激励得群情激昂，一个个开始振臂高呼：忠于秦将军，誓死效忠秦将军。震耳欲聋的声音惊得山洞附近的小动物都开始四处乱窜。几只野鸡野兔慌不择路地闯进人堆里，送到口的肉怎么能让它跑掉？不过眨眼的功夫，野鸡野兔便没了声息，被士兵献宝一样送到梁勇面前。梁副将，这里看起来有不少野味，等下搬完粮食，给大家些时间打猎怎么样？晚上也能让将军们加个菜。梁勇虚晃一拳打在士兵的肩头：是你们自己想吃肉了吧？抓紧时间搬粮食，速度快的话，等下便给你们2刻钟的功夫去打猎。不过你们务必要谨记刚刚沈公子的话，要效忠秦将军。这位沈公子可是为将士们提供粮草之人，没有沈公子和沈夫人的慷慨相助，你们便没有这么多粮食果腹。以后见了沈公子，大家都尊敬些。在场的士兵听了梁勇的话，纷纷对沈彻和蓝落落表达感激敬佩之情。人多力量大，在晚上能吃肉的动力下，10万斤粮食很快被搬上马车。看着天色还早，梁勇一声令下，将士们四下散开，抓紧时间打猎。蓝落落悄悄利用神识，将空间里的小动物放出不少。2刻钟后，几乎每个人手中都抓着4、5只猎物，上千人，那就是4、5千只的小动物。这么庞大的数量，再一次让梁勇在内的士兵们震惊。你们怎么打了这么多猎物？现在野味这么好打吗？梁勇看着被绑在马车上的野味，忍不住咂舌。2刻钟收获这么多，难不成这些猎物都是主动送上门的？梁副将，您不知道这些兔子野鸡跟傻了一样，刚找好位置，冷不丁就窜出几只往你身上撞，这架势你想不要都不行。是，就是这样，属下打的那几只还真是眼睁睁看着他们一阵乱飞乱跑，撞到树上死的。类似的话不断的从将士们嘴里说出来，梁勇有些后悔，当时他也应该跟着一起去，白白错过这些傻动物自投罗网的好戏。后悔也只是一丢丢的时间，这么多猎物够他们今晚好好吃一顿，就是全杀了炖汤，将士们也能捞到几块肉。将士们高兴，沈彻看了也十分开心，他紧紧拉着蓝落落的手，小声说道：媳妇儿，这些猎物都是空间里的吧？还是你想的周到，趁机让将士们能有野味吃，晚上相公一定好好奖励你。蓝落落用另一只手摸到沈彻的腰间，想拧他的软肉，可惜试了几下都手滑没捏住，硬邦邦的肌肉跟铁板一样，没有着力点，气得他只能抬脚狠踩了一下沈彻的脚出气。粮食和肉都齐了，梁勇谢过沈彻和蓝落落后，带着运粮队伍下山。石峰村，赵礼正一路小跑加急走回到村里，顾不上喝水，便将赵家和周家的族人召集起来，说出沈家买荒地山头的事。沈家要雇人开荒的话，还没说出口，乡亲们便已经炸了窝。赵礼正，你说的可是真的？沈家真的将村里的荒地和那座山头买了？我的天神奶奶啊，那得花多少银子啊？咱们石峰村岂不是要出大地主了？村里们开始七嘴八舌地议论起来，估计得上千两银子。他们这么多人劳作大半辈子，家里能有10两存银就算不错了。瞧瞧人家一出手就是上千两银子，这么多银子是不是都能躺上面打滚了？第170章，比抢男人还要疯狂。赵礼正用力的咳嗽几声，都淹没在村民的讨论中。他这个村官第一次宣布大事场面这么乱糟糟，怎么成？情急之下，赵礼正看到一旁的大柳树，细长的柳枝都要低垂到地面。赵礼正抓住一截柳枝，用力一扯，2米长的柳枝被他拿在手中。赵礼正站在高处，手里挥舞着柳枝，甩出去的柳枝扫在不少人的身上。大家伙都别吵吵，听我说。这下村民们停止讨论，不解的目光全都刷刷的射到赵礼正身上。见人群安静下来，赵礼正这才继续：先说好，等下你们都不要激动，谁若是在大声吵吵村里的好事，那便没有谁的份。赵叔啥好事啊？是不是张家的赔偿银子要给？赵叔，你打我做什么？抢话的男子被赵礼正一柳枝打在身上。谁让你插话的？先听我把话说完。沈家买了村里的荒地和山头，明天开始就要雇人开荒。听！眼见着村民又要说话，赵礼正连忙抬手阻止。沈家将此事托给我管理，能去干活的人必须勤劳吃苦，干活麻利。这工钱是1日20文。赵礼正将沈家的那些要求仔仔细细的讲给村民们听。20文工钱还能让外村人来干活，这好事谁不心动？都想着多挣钱的村民眨眼间就将赵礼正包围起来，一个个嚷嚷着要报名。天还没黑，离娘家近的妇人也小跑着去娘家报信。赵礼正头一次感受到，原来石峰村的人还可以这么热情，那些汉子婆娘恨不得将他拉到自己家去。伯伯叔叔大爷的喊的那叫一个亲热，就跟亲的似的。即便如此，赵礼正依旧是板着脸又言辞厉色的敲打了村民一番。
石峰村的大喜事不能在他手里给办砸喽。张家那些族人看着原本被他们踩在脚下的人翻身，现在又有挣银子的机会，嫉恨的眼里都要喷出火。不过这也让他们知道沈家财大气粗，眼见着赔偿款的期限越来越近，他们是不是可以委屈一下，去找沈家借些银子应急。张家剩下的那些男人凑在一起嘀嘀咕咕，便将主意打到沈家身上。沈彻和蓝洛洛从山上下来，正好赶上家里刚做好晚饭。这两人一出去将近1天的时间，到饭点还没回来，吴佩瑜都要差人去山上寻找。才开始喊人，就见到二人手拉手进了院子。洛洛，你们回来的刚好，赶紧洗手吃饭。吴佩瑜对着蓝洛洛十分慈祥，对上沈彻就是一顿数落。你说你这么大的人，一走就是多半天，有没有给洛洛买些吃的？给洛洛饿着怎么办？可千万不能饿坏了他那宝贝孙孙。沈彻摸摸鼻子，他娘这是咋了？为何忽然看他顺眼？这还不算，一家人刚在饭桌前坐好，吴佩瑜便不断地给蓝洛洛夹他平时喜欢的菜，眼看着蓝洛洛碗里的菜都要冒尖。蓝洛洛连说不用想吃什么会自己夹，都没阻挡吴佩瑜的热情。娘，我的呢？沈彻将自己的碗往吴佩瑜跟前凑了凑。吴佩瑜看都没看他一眼，轻飘飘甩出一句：那么大个人没长手吗？想吃什么不会自己夹？沈婉静默默给自己夹了个鸡腿吃，他嫂子可是家里的顶梁柱，这个争宠他不打算参与进去。饭没吃几口，就听院门被人大力拍响，上官景晨的声音便传进来：表妹，妹夫快开门！哎呦，亲家少爷回来了，咱们快去看看。吴佩瑜率先站起来往外走，上官景晨声音里透着兴奋，说明那些玩偶应该卖了个好价钱，他急切地想知道能挣多少银子。大门打开，便见上官景晨被飞影搀扶着一瘸一拐地走进来。表哥，你被人打断腿了？不应该啊，飞影的功夫可是数一数二的，一般的地痞流氓肯定近不了你的身。蓝洛洛看上官景晨走路的姿势，难得调侃开了句玩笑，这一看就是长时间骑马或者不会骑马的后遗症。伯母，表妹这一路可是跑死我了，为了早点回来，便让飞影带着我一路上骑马狂奔。表哥，我们进屋说，现在才回来，你肯定还没吃饭吧？我们等下便吃便说。蓝洛洛阻止上官景晨继续说下去，他没错过大门不远处树后露出的人影，若是他没记错的话，应该是张家的人，在他家门外鬼鬼祟祟的，怕是没什么好事。不过也或许是人家刚好路过，这样的跳梁小丑在蓝洛洛眼里跟只小蚂蚁一样无足轻重。堂屋内，上官景晨面对满桌美食都没有先动筷子，现在什么也阻止不了他急切想找人倾诉的心情。伯母，表妹，你们知道咱们的玩偶多少银子一个售卖的吗？多少？几个人异口同声的开口询问。看着几个人满脸的好奇，上官景晨十分满意大家的反应，端起桌上的一碗汤喝完后，才手舞足蹈的给大家讲述玩偶被追捧的盛况。我跟你们说，就在朔州城的一个绣坊，咱们的玩偶一拿出来便吸引了那些姑娘小姐们，这样做工逼真的玩偶大家都是第一次见到。好家伙，那些平日里矜持的女子们跟疯了一样，比抢男人还要疯狂。眼见着上官景晨就要开始长篇大论，蓝洛洛这个急性子及时的出言打断他，说重点，一个售价多少，赚了多少银子。上官景晨只好委屈巴巴的将其他话咽回肚子里，伸出2个手指头，你们猜，2两银子一个。郑嬷嬷小心的开口询问，2两银子买一个毛绒玩具，在他看来已经很足够高了。上官景晨摇了摇手指头，大胆些，再往高了猜，对上蓝洛洛想嘎了他的眼神，20两银子一个。嘶！堂屋内一阵抽泣的声音，他们知道玩偶售价会高，没想到这么高。当初蓝洛洛还想着顶了天卖10两银子一个，20两一个，还真是做的有钱人的生意。郑嬷嬷觉得自己刚刚有些格局小了，她忘了京城的那些贵女们随便逛个街便能花出去几十两银子，这造型逼真又独一份的毛绒玩偶卖20两银子一个，对他们来说真不贵。表少爷，朔州府一个偏远的边关府城也有这么多的有钱人？冯嬷嬷问出了心中的疑惑。啪的一下，上官景晨打开手里的扇子摇了几下，嬷嬷，再穷的地方也不缺富人，再繁华的地方也有吃不上饭的乞丐。第171章，自己凭本事挣来的钱就是香。上官景晨又喝了口水，继续说道，不仅玩偶被抢购一空，就连带去的那些坚果炒货也广受好评。那些炒货最便宜的是瓜子500文一斤，杏仁核桃都是1两银子一斤。这次带去的这些货物，只玩偶就售卖近1000两银子，玩偶加上炒货总共毛利1100两银子。伯母，表妹，咱们还是抓紧时间建作坊加大生产啊，这耽误一天便少赚不少银子。上官景晨说道，赚银子激动的脸都开始发红。他长这么大还是第一次遇到货物遭人哄抢互相抬价的情况，上官家几代人做了上百年的生意，都没有哪个产业这么抢手。谈到赚钱的上官景晨意气风发，双眼熠熠生辉，整个人就像发着光一样。
若是他身后有条尾巴，肯定会翘上天。一时间，内心的那些雀跃躁动，让他都有写信向家人炫耀的冲动。只不过理智告诉他，被截胡后他得哭死。最终，上官景晨选择暂时独自美丽。咕噜一声，上官景晨的肚子唱起空城计。吴佩瑜惊觉他们刚刚一心只关心生意，竟忘了大家伙都还没吃饭，这才连忙招呼着大家伙动筷子。饭后，上官景晨从身上摸出一张银票，表妹，这是800两银票，你收着。蓝洛洛并没收接，而是不解地问道：“不是说好5-5分账吗？怎么给我这么多？”表妹，表哥知道做玩偶的那种布料稀有，不是有钱就能买到的，还有品质那么好的炒货，一般人也弄不来。做生意成本利润都要算清楚，成本表哥不知道多少，但是想着不能让你吃亏，便想着多给你一些。蓝洛洛恍然大悟，这些东西都是七彩葫芦给搞来的，他没花1文钱，自然也就忘了还有成本这回事，心中对自己嘲笑一番，这样做生意以后怕不是要亏死。幸而上官景晨是个实诚的人，若是换做旁人，估计心里都笑他是傻子。这也充分说明上官景晨人品过硬，更坚定了蓝洛洛以后同上官景晨合作的决心。蓝洛洛在心里盘算着成本该收多少，做玩偶的那些毛绒布料在这里还没有，成本肯定要比一般的布料要贵上一些，加上填充物，蓝洛洛便决定一个玩偶收取50文的原料成本费用。炒货这个时代就有，只是口感和味道没有它空间出产的品质高，在当下物价的基础上加上10文即可。表哥，一个玩偶50文的原料成本，10文的人工费，算下来一个成本60文。那些炒货在现在物价的基础上加10文，不过这次算试水，主要是看市场的反应情况，这次便不收成本费用，等下次咱们再算清楚费用。这次你给我550两即可。上官景晨默默在心里盘算那些物品的总的成本，算下来拢共也没有5两银子。他明白蓝洛洛肯定是少收了不少，作为表哥不能让妹子吃亏，但也不能驳了表妹的好意。表妹，那这600两银票你拿着，下次就按你说的，咱们亲兄弟明算账，一码一码的都算清楚。这次蓝洛洛便没有拒绝，将银票接过后，转手就塞到吴佩瑜手里。娘，您是家中长辈，这钱您拿着。吴佩瑜像是被烫手山芋烫过一般，将银票又塞回给蓝洛洛。这个家都是你在撑着，你是咱们的当家人，理应你拿着。娘以后什么事也不操心，就当个甩手掌柜就行。若是清闲无聊，就同他们一起做玩偶。只不过娘做玩偶的工钱，你得给娘结算。蓝洛洛好笑地看着吴佩瑜，将银票拿回来放进空间里，让他拿，那接着就是放他空间还更安全。娘，你们等我回房拿东西，麻烦您将嬷嬷和念春他们都喊进来。蓝洛洛离开堂屋，回自己屋里拿了一串铜板出来，他决定现在就将做玩偶的工钱发给大家，让家里人都高兴一下。等他再回到堂屋，家里的3个嬷嬷3个丫鬟已经候在堂屋内。蓝洛洛打算给每个人发100文，不是他小气，而是身后还有3万的男人要吃饭。咱们的玩偶大卖，现在就给你们结算人工费，这次便不算每人做了几个，统一都给大家发100文。等以后咱们再按制作的实际数量按月结算，这样安排你们可同意？有没有什么意见？6个人连连摆手，他们什么意见都不会有，就算有的话，也是觉得主子给的多了。这样要的主子，他们修了多大的福分才能遇到？看着拿到手里的100文铜板，几个人忙不迭的又表了一次忠心。只要他们都还有口气，那就一定是发挥12分的热情，好好做事。娘，婉静，这是你们的100文。沈婉静郑重的从蓝洛洛手里接过一串铜板，脸上掩饰不住的开心，眼睛都笑得成了一弯月牙，双颊上2个深深的酒窝愈发明显。娘，您看这是女儿第一次凭借双手挣的钱。娘，这些铜板婉静要好好保存起来，留着做纪念。铜板被她拿在手里翻来覆去的看，自己凭本事挣来的钱就是香。吴佩瑜看着女儿那高兴的模样，心里感叹孩子真是长大懂事了，鼻子不自觉的有些发酸，眼睛也变得微红。沈彻羡慕的看着大家手里的铜板，大家都能挣银子，怎么显得他好像一个什么都不做的废人一样？看到沈彻那艳羡的目光，蓝洛洛将手里剩下的那些铜板拍到他手里，赏你的，拿着花去吧，喜欢什么就去买，不用省着呀。沈彻看着手里的10个铜板，嘴角抽抽，他媳妇儿可真是大方啊，10个铜板都能被他说的能花出1000两的豪气。娘，现在天还不太晚，咱们去外祖家一趟，问问表嫂他们愿不愿同咱们一起做玩偶。蓝洛洛没忘记拉吴家一把。好，咱们洛洛真的是人美心善，有好事也能想着外祖一家，娘先替他们谢谢你。吴佩瑜忙站起来，其实他心里也想着娘家的嫂子侄媳妇们，他也想娘家人都有个能赚钱的事做，只不过他们做玩偶的生意才起步，不知道能不能卖得出去，又是自己儿媳妇一手张罗的，他这个做婆婆的也不好向蓝洛洛开这个口。现在蓝洛洛主动提及，他心里自然是100个愿意。第172章，
有没有兴趣跟着一起做？蓝洛洛和吴佩瑜带着几个做好的玩偶去了吴家。吴家也刚刚吃过晚饭，一家人正围着老人聊天，听吴文翰兄弟两个讲今日衙门发生的事。那些造型逼真的玩偶一出现，便吸引了吴家人的目光。吴笑笑和吴悠悠姐妹两个眼神突突放光。姑姑，表嫂这毛茸茸的小动物好可爱，能不能给我抱抱？姐妹两个将玩偶当成了真的小宠物。洛洛呀，你们这是从哪得来这么些个宠物的？这小模样还怪让人稀罕的。吴老夫人也一样将蓝洛洛抱着的卷毛狮子狗和长耳兔当成了活物。蓝洛洛一一同众人打过招呼，这才说出自己的目的。外婆、舅母、嫂子们，这是我们做的玩偶，是用布料做的仿真玩具，可不是活的。两人将手里拿的玩偶给众人发下去后，引来一阵啧啧称奇的声音。几个吴家的曾孙辈拿着玩偶在一旁爱不释手的开始玩起来。这真是你们做的？刚刚还以为是真的宠物呢。这毛茸茸的布料摸着还真跟那皮毛一样。吴老夫人拿着一只泰迪犬玩偶仔细的查看，这上面的眼珠是用的宝石吗？黑漆漆的，真跟会眨眼一样。玩偶上面的眼珠都是现代常见的树枝做成的，只不过在当下这个时代还没有树枝，被人错认成一种宝石也不奇怪。上官景晨能将一个玩偶卖到20两银子的高价，除了独一无二外，那像宝石一样的眼睛也是一大功臣。20两买一块毛茸茸的布料，人们觉得贵，可上面还有2、3块自己看不出材质的宝石，那就另当别论，感觉物有所值。洛洛，这是你想出来的吗？这样的玩偶就是当初在京城都没有见过，若是拿去卖，肯定受那些有钱人的追捧。何氏同妯娌将是凑在一起翻看那个长耳兔，那红红的眼睛饶是见过好东西的二人都看不出是什么做成的。二人一致认为，若是拿到京城去卖，肯定不会低于50两一个。可惜他们如今已经远离京城那个是非之地。舅母、嫂嫂们，这玩偶做出来就是拿来售卖的，昨日我们试着做出几个，已经销售一空。现在过来就是想问问大家有没有兴趣跟着一起做。每做成一个玩偶检验合格后，给大家10文的手工费。这玩偶不难做，图纸也都有。如今大家都没什么事，手脚麻利些，一天少说做7、8个不成问题。洛洛，你说什么？是让我们都做这样的玩偶挣银子的意思吗？吴佩瑜很满意嫂嫂们的反应，想当初她也是如此惊讶的表情。娘，嫂子洛洛，这不是一有了赚钱的路子就想帮衬着咱家吗？你们倒是说句话，是愿意还是不愿意啊？愿意，愿意。做做做，我们做。吴家众人得知蓝洛洛的来意后，哪有不同意的？如今他们都是乡下人，正想着做点什么贴补家用，蓝洛洛便给了他们一条出路。只是做些针线活，对于吴家的这些女眷再简单不过。作为曾经的名门贵妇，哪个不是从小就学习女工？吴老夫人拉过蓝洛洛的手拍了拍，好孩子，外祖母保证你这些舅母嫂子妹妹们绝对能好好做活。他们若是故意做坏或者耍心眼，使绊子外祖母必定第一个不放过他们。吴家就算现在沦落成农户，那家法还是有的。吴老夫人严厉的目光扫过家中一众女眷，被敲打的众人连忙应是，心想老夫人将他们想成什么人了？别说他们都不是那样的人，就算是有什么心思，在蓝洛洛手底下也不敢啊。表弟妹的能力和狠力，他们又不是不知道，那可是狠起来连亲爹都敢打的人，得罪他的人哪个有下场？他们是脑壳被驴踢了才要去作死。娘瞧你说的话，将您那宝贝孙媳妇们都吓到了。咱们吴家家风清正，哪里会有那龌龊事？咱们感激洛洛还来不及呢。吴家大夫人何氏笑呵呵地接过老太太的话，婆婆刚刚太严厉，将孩子们都吓得哆嗦了一下。怀有4个月身孕的孟彤也十分动心，做玩偶这是简单，她只要做着动动手指头的事，相信相公和婆婆应该能同意。流放之时，孟彤便被发现怀有身孕，一路上风餐露宿，吴家人都十分担心她肚子里的孩子。也是这孩子命大，一路上都没折腾人。安顿后，吴家人为了孟彤的身子着想，就想着将路上亏空的那些在后几个月都补回来。一家人都勒令他什么都不要做，只管好好养胎。祖母娘，这事能不能也算媳妇一个？这活不累人，媳妇保证若是累了就休息。何氏看了看婆婆，孟彤虽说是她儿媳，她上面还有婆婆，她也要听婆婆的。吴老夫人看着孙媳妇那尚未显怀的肚子，想了一瞬，也罢，整日让你休息，也难免会胡思乱想。如今大家一起做这个玩偶，也能监督你。不过你得答应祖母要注意劳逸结合。都听祖母的。孟彤一手摸在肚子上，脸上笑得跟朵盛开的牡丹花一样。吴家的其他男子除了在衙门当差的2个，其他都心里不是滋味。现在女眷们都有了活做，他们倒是成了整日无事可做，靠媳妇养家的软饭男。久未说话的吴老太爷一眼扫过几个耷拉着脑袋的儿子孙子，当下便拿出一家之主的威严，都给老子打起精神。老子说过，不管什么时候精气神都不能丢。你们表弟买了不少荒地，明日便开始雇人开荒，一天20文的工钱，
明天你们都去给老子开荒，不要给老子说你们没做过不会。如今咱们就是平头老百姓，靠在地里刨食养家，不会便去学，看人家怎么做，你们便怎么做。别人能做好的事情，咱们吴家人也能做好。吴家男子没有孬种，想想被发配到矿山整日干苦力的那些人，你们便知道自己有多幸运。吴老太爷立即将几个没事可做的儿子孙子安排得明明白白，被点到的几个人登时站得笔直，眼中透着坚毅的光。他们以后也要同土地打交道，那明日便从开荒开始练起。第173章洗髓伐金。当晚一进空间的沈彻便被七彩金光笼罩。葫芦精灵，这算是自己人了吧？七彩葫芦挂在藤上纹丝不动，没有要理人的意思。媳妇儿怎么回事？他怎么不说话？沈彻不免有些嘀咕，难不成是他昨晚表现还不行，没得到葫芦的认可？花葫芦认主，你又不是他的主人，你问话他当然不会回答。估计在他眼里你只是一个附属品，是吧，花葫芦？没想到蓝洛洛还猜对了，这次七彩葫芦说话了，主人真聪明，精灵只听主人一个人的吩咐。蓝洛洛对着沈彻挑眉，小样他的地盘还得是他做主。花葫芦，武功秘籍呢？话落，七彩葫芦金光更盛，炫彩的光芒将沈彻完全包裹其中。主人经检测，此人身上的任督二脉尚未打通，欲练神功需洗髓伐金改造筋骨。12条主脉与800旁支脉如同混乱的丝线一般交织在一起，要想真正突破自身，练就绝世神功，就必须将这些堵塞的脉道一一打通。这个过程会有些痛苦难忍，主人确定要继续吗？七彩葫芦懵软的嗓音不疾不徐地娓娓道来。沈彻向前走了一步，好让自己离葫芦更近一些。媳妇儿，只要能变强，再大的痛苦都能忍受。媳妇儿，你给他说已经做好准备，现在就可以开始。沈彻眼里透出一股坚毅志在必得的决心，这种坚定冷峻的眼神，蓝洛洛还是第一次在沈彻身上看到。花葫芦，开始吧。上官莹本想过来和女儿聊几句，见此情景，默默地往后退了几米。七彩金光慢慢地将沈彻从地上托起，沈彻深吸一口气，双拳紧紧握起。他知道自己即将面临一场非同寻常的考验，原本站立的姿势渐渐变成平躺。七彩葫芦更是将自己扭转成葫芦底朝上，葫芦底部抵在沈彻的后腰中间，两者一接触的瞬间，便有一股强大的力量钻进沈彻的身体。霸道的力量从丹田处开始蔓延，一直到四肢百骸。沈彻只觉体内那股不断游走的内力，每经过一个地方，都带来一阵阵的剧痛，全身经脉被硬生生的撕扯撑开，巨大的疼痛令他忍不住紧握双拳，密集的汗水不断往下滴落，整个身体像是被千刀万剐，又像是被火焰焚烧。沈彻的身体不断的颤抖，他的头发、眉毛甚至皮肤都在渗出一种淡淡的金色，那是他的身体在洗髓伐金的过程中逐渐变得纯净而强大的表现。然而这并不代表他的痛苦就会减轻，相反，这种痛苦变得更加猛烈。沈彻只觉得心脏跳动得越来越快，每一次跳动都像是要从胸膛中跳出来一般，他的五脏六腑像是被一只无形的大手捏碎了一般，剧痛无比。沈彻紧闭着双眼，汗水从他的额头滑落，他的心中只有一个信念，坚持下去，打通所有脉道，成为真正的绝世高手。这个信念如同熊熊燃烧的火焰，在沈彻的心中燃烧着，支撑着他忍受着非人的痛苦。他不断的深呼吸，将那股冰冷的内力集中在体内，用力冲击着堵塞的脉道。蓝洛洛便站在不远处静静地看着，他不担心沈彻会承受不住。喝了这么长时间的仙泉水，他的体质早已非同常人，若是连这点痛楚都受不住，这样他也不配做他蓝洛洛的男人。就在沈彻感到无法支撑的时候，突然间他感到身体中有一道阻塞的脉道被冲开，一股强大的内力如同山洪爆发般涌入这道新开通的脉道，沿着他快速游走全身。沈彻的身体剧烈的颤抖了一下，然后便感到一种从未有过的轻松和舒畅。他知道自己终于成功的打通了第一条脉道，最难忍的过程坚持下来，剩下的便不算什么。又经过大约2刻钟，沈彻身上的脉道全部打通。此时他整个人被汗水湿透，就跟从水里捞出的一样，在七彩金光的托举下慢慢被放到地上。主人，洗髓伐金已经完成，接下来只要用仙泉水连续浸泡3日即可。现在本精灵便将武功秘籍打入他的体内，以后只要每日勤加练习，不出3个月必定功夫大成。随之七彩葫芦身上发出一股细小的红光，直直打入沈彻的印堂之中。沈彻脑中开始闪现一幅幅带有招式及口诀的画面，几个呼吸间便印在脑中挥之不去的那种。沈彻睁开眼，如获新生的人，眼神熠熠生辉，同身上的狼狈形成鲜明对比。蓝洛洛直接带着沈彻去空间内的浴室泡澡，见女儿从浴室出来，上官莹这才上前同蓝洛洛讲话：洛洛，你们昨晚这是圆房了？
上官莹纠结一瞬，还是问出了口。蓝洛洛点头，他娘问他这个问题，他能怎么回答？只能点头。上官莹看着蓝洛洛气色可以，还是忍不住又叮嘱了几句：洛洛，你们小年轻没个轻重，要是自己身体不舒服，一定不能任由沈彻胡来，该阻止的时候一定要阻止，什么也比不上自己的身体重要。你现在还年轻，若是不想这么早要孩子，一定要做好措施。对上上官莹关切的眼神，蓝洛洛再次点头：娘，我们现在还没要孩子的打算，等过几年再说。过个3、5年，他也才20出头，到时候他们的大业估计也已经完成，没有后顾之忧之后，倒是可以考虑生孩子的事。上官莹见蓝洛洛心里有成算，便放下心来，当娘的总是要为孩子考虑多些，更何况他们还缺失了10几年的母女相处时光。上官莹便想着在方方面面多为女儿考虑，女人生孩子便是闯鬼门关，私心里她并不希望女儿这么早去冒怀孕生子的危险。2刻钟后，沈彻从浴桶出来，得到淬炼的身体充满力量，身体变得更加轻盈强壮，精神则变得更清晰和敏锐，整个人不止身体，连精神上都给人一种焕然一新的感觉。沈彻暗自一发力，身上的水珠便如蒸汽般消失不见，就连尚未擦干的头发也在一瞬间变得干燥，头发变干的速度大功率的吹风机都自愧不如。见女婿出来，上官莹十分识趣地回到自己房间，小两口正是浓情蜜意的时候，她还是躲远些比较好。第174章紫气拳法。身体可有异样？看沈彻脱胎换骨的样子，便是身体处于最佳状态。出于妻子的义务，蓝洛洛给了沈彻一个象征性又敷衍的关心。没有外人，沈彻便在蓝洛洛面前原地转了一圈，简直好的不能再好。如今可以清晰地目视几百米外的东西，就连听觉也比以前更加敏锐。100米外山上那些窸窸窣窣虫子爬动的声音都能清晰地听到。紧接着，沈彻便迫不及待地开始练起功夫，一个周期下来便能熟练地变换招式。为了检测自己的功力，沈彻屏息聚气，对着5米外碗口粗的树木隔空轰出一掌，就见枝干剧烈摇晃，树叶扑簌簌往下坠落。可惜树没有断。你第一次运用能使之颤叶掉已经很不错了，再练习几次一定能一掌将树击断。蓝洛洛给出10分中肯的评价，也算是给沈彻一个小小的鼓励。沈彻又继续练习1次后，蓝洛洛将人带出空间，2人站在屋顶，出了空间可感觉身体有何变化。沈彻惊喜地发现他现在有了夜视能力，黑夜中他都能清楚地看到100米内的任何东西，前面那些东西都能看清。原以为经过洗髓伐金只能让他练那些武功秘籍，没想到还有这么多强大的附加能力。沈彻开心的一把将蓝洛洛抱住，久久不愿放手。洛洛，谢谢你。蓝洛洛抬头看着夜空，如今的地心已黯然失色，在他旁边正有一颗新的紫微星隐隐冒头，发出莹莹光泽。不必谢我，你命该如此。他日只要能一心为百姓谋福祉，便不枉上苍对你的偏爱。时辰不早，还是要早些休息，明日第1天开荒，还是要有人去现场看一下。天选打工人，这是他逃不开的宿命，也是他的一劫。回到房间，浑身充满干劲无处发泄的沈彻又带着蓝洛洛做了半晚上没羞没臊的运动。鉴于昨晚次数比较多，这次蓝洛洛强烈要求不能多于3次，只不过答应是一回事，行动上又是另外一回事。次数虽少，单次时间却延长不少。事后蓝洛洛懒洋洋地躺在床上，任由沈彻给他擦洗。洛洛，那些事情不用你操心，明早你可以多睡会儿。给蓝洛洛擦洗完，沈彻才爬上床，将人搂在怀中满足睡觉。当一缕阳光洒向大地，古间的鸟鸣声此起彼伏，悠扬而空灵的鸟叫声唤醒了沉睡的山村。村里的房屋渐渐有了人声，木板门吱呀呀打开，农家的烟囱里青烟袅袅升起。一天之计在于晨，勤劳的百姓们又开始了一天的劳作。沈家的院子也逐渐传出声响，家里的下人们轻手轻脚地离开房间去做自己的事情，做早饭，打扫院落。在主子们起床前都要将这些事情做好，等主子出门后便可以看到干净整洁的家，吃上热乎又可口的早饭。小姐醒醒，到时辰起床要练武，飞鹰已经等在外面了。念东蹲在沈婉静床前进行着叫醒服务，他可是一个合格的人形闹钟。小姐临睡前说什么时辰喊他，一向有原则又准时的人绝不会晚更不会早。沈婉静睡得正香，梦中的她正置身一片花海，身边则摆满了各种美食。刚拿起一个酱焖肘子送到嘴边，还没来得及咬一口，便被人喊醒。念东，你干嘛？啊呀，我的酱肘子，香气四溢而不腻的酱肘子。沈婉静眯瞪着双眼，嘴里不满的嘀咕。还没睡够的她用被子蒙住头，表示不想起。念东脸上挂着笑，小心地将被子从沈婉静的头上拉下来。小姐，到练武时间了，只要小姐你乖乖起床练武，今日念东便给小姐做酱肘子。小姐，您可别忘了少夫人昨晚是怎么说的，您要是起不来。沈婉静本想再赖一会儿床，
昨日蹲完马步，他的腿酸疼得厉害，现在他就是不想和床这么快分离。只是听念东提到蓝洛洛，便麻溜地从床上爬起来。念东，你说的酱肘子可不能忘啊！念东伸手想帮沈婉静穿衣，被沈婉静婉拒。经过2个多月的流放，他早已不是那个娇滴滴需要下人帮忙更衣的郡主。念东特意给沈婉静准备了一身短打，穿戴整齐的沈婉静开始在飞影的指导下练习基本功。院内的动静也将沈彻和蓝洛洛吵醒。睡足了的沈彻感到自己体力充满，精神饱满。洛洛，你再睡会，我出去练功，正好督促一下婉静。我同你一起去。蓝洛洛坐起来开始穿衣服，看到身上的痕迹，又不免赏给沈彻一记白眼。院外蹲马步还没有1刻钟的沈婉静已经觉得双腿打颤，察觉到飞影没有注意到他，便悄悄变换姿势，让自己好受一些。沈彻和蓝洛洛一出房门，便看到这一幕。婉静，练功偷懒可不行，身子再往下蹲些。练功夫可不是一朝一夕、一蹴而就的事情，想做人上人，就得受常人男人的苦，自己说过的事情一定要做到。听到蓝洛洛的话，沈婉静连忙纠正自己的姿势，同时忙保证：嫂子，婉静记住了，以后再也不会偷懒。飞影，既然你负责教导小姐功夫，一定要对其严格起来，不能因为她是主子就心软或者假装看不见。被沈彻点到的飞影只好应是，主子发话以后，他只能照做。沈家的院子比较大，沈彻便同妹妹一起练功，一招一式练出来，很快飞影便看出不同。主子，这拳法好像并不是哪个门派的。这是紫气拳法。偶然间从一个石洞中发现，这不便想练练看。名字没错，沈彻胡诌了一个来历应付飞影。紫气拳法，这名字好生奇怪，难不成这拳法练成后能发出紫气？飞影脸上写满了疑惑。名门大家的拳法哪个不是名字霸气十足？什么伏虎拳、无影拳、金刚破山拳、赤焰焚天拳，这紫气拳他确实是没有听过，还感觉有一丝儿戏。七彩葫芦，小子你胆子很大吗？对，就是你想的那样。相传这紫气拳法以内功为主，修炼到一定程度，能发出紫气，具有强大的攻击和防御能力。昨晚在空间修炼时，他便能看到掌心聚集的淡淡紫气，相信等他日功夫大成，那团紫气会更大，颜色更深。第175章开荒。沈彻心无旁骛的练紫气拳法，站在不远处的飞影都能隐隐感到沈彻挥出去的拳法带有一股气流，就连沈彻掌中泛着的那一丝紫气都落在眼中。主子初练便有此效果，他日拳法练成，岂不是当时神拳的存在？半个时辰后，随着飞影的一句今日暂时到此，沈婉静一屁股蹲坐在地上。现在他只觉得双腿酸痛，连迈出一步的力气都没有。反观沈彻一套拳法打了几遍，不仅不显疲态，反倒给人一种精神抖擞、有劲使不完的感觉。沈婉静牙酸了，同是一个娘生的，怎么他们2人的差别这么大？察觉到妹妹的失落，沈彻主动开口安慰：婉静，刚开始练功确实是很累，只要坚持下去以后便会越来越轻松。你看人家飞檐走壁、挥剑劈山，那都是日复一日、年复一年辛苦练习得来的，只要练武，这便是必经的过程。婉静知道，大哥婉静以后再也不偷懒。飞影，以后你必须对我再严格一些。沈婉静从地上爬起来，努力让自己看起来不那么狼狈。蓝洛洛对沈婉静最喜欢的就是她这股子坚韧劲，即便是从小顶着一个郡主身份，过着有丫鬟奴仆伺候、娇生惯养的日子，她也并没有养成骄纵的大小姐脾气。身处逆境之时，也没有怨天尤人、哀叹命运的不公，反而是去努力的适应环境，去做她以前并不会也没有做过的事情。婉静，嫂子知道你一定可以突破自己，今日便先这样，练功出了一身汗，先回房洗漱，等下出来吃早饭。念东，你去给小姐准备热水。后在一旁的念东早将这点事安排妥当，听蓝洛洛这样说，答应的十分干脆，忙跟着沈婉静回房收拾。早饭后，吴家人都来到沈家来做玩偶，吴家老2口便负责照看几个曾孙，每个孩子手中都拿着一个自己喜欢的玩偶玩。吴佩瑜负责给娘家人讲解做玩偶需要注意的地方，都是会刺绣的人，有图纸有样品，大家看了一会儿便很快上手。做这个东西可比绣花刺绣简单多了，这么个小东西一天下来估计能做上10几个，手快些20个也有可能。何氏拿着裁剪好的泰迪熊布片开始缝合，娘说的确实是没什么难度，只要细心些做到针脚细密，便不会出什么差错。表弟妹让咱们做玩偶，这铜白送咱们银子有什么区别？周雪晴手快已经开始往玩偶里面塞填充物，等塞满缝合后，一个玩偶便完工，这期间她才用了不到1刻钟。表弟妹，嫂子们都念着你的好，你放心，咱们绝不会浪费一点原料，也不会让你挑出一处错误。大家手中的针线上下翻飞，缝上几针之后，便拿针在头上划拉2下。这样做的目的是利用头发上的油性增加针的润滑度，这样容易进针缝起来更加顺畅。
洛洛当然信任舅母嫂子们，这本就不是什么难度大的活，让你们做这些活，洛洛还觉得委屈你们呢。若这样算是委屈，表嫂倒愿意让这样的委屈再多来些。哈哈哈！做玩偶的厢房内传来一阵笑声。洛洛，你和彻儿去忙吧，这里有娘呢，一定会督促他们做一段时间，便休息一会。吴佩瑜知道荒地那边也有一堆的事，忙催促着二人去忙他们的事。蓝洛洛跟着沈彻去了荒地，赵立正办事的效率还是很高的。离沈家最近的一处荒地，目测已有100多人在干活，翻地、搬石头、铲除杂草，大家都在赵立正的指挥下勤快的做事。而围绕在赵立正身边的几个人，正是吴家的2个舅舅和3个表哥。5人都是第一次下地干活，对田间的这些事情不熟悉，连最基本的铁锹、锄头都不太会用。赵立正在监督人干活的同时，还得带徒弟，教他们如何使用锄头、铁锹。吴家父子几个本想找村民教导一下，哪知处处碰壁。那些村民怕他们几个拖慢自己的进度，万一被主家认为他们偷懒，不给他们工钱或者被辞退，想到这样的后果，其他村民不是拒绝就是主动远离。不少人在心里都偷偷看几个人的笑话，可真是从大地方来的大爷，连最简单的除草都不会，哪有拔草将自己摔个屁股蹲的，还有挥锄头，那么大的地方怎么就能专奔着自己的脚丫子去呢？舅舅、表哥、表弟，你们怎么爱开荒了？沈彻忙上前拿过大舅和二舅手中的工具，舅舅，你们的双手是哪比的，怎么能做这样的事？沈彻将铁锹扔在地上，拉起舅舅的手查看，只见二人的手掌内大大小小有好几个血泡，有2个甚至都已经磨破皮。哎，舅舅没用，还没挖多少地，这手上便起了血泡。现在我们才是体会到百姓的不容易。吴家大舅吴彦景将手抽回嘴角，挂着一丝苦笑。赵立正见到沈彻像是见到救星一样，沈公子，你们可算是来了，老头子一直阻止，可他们不听啊。赵立正擦了一下头上的汗，教这几个人干农活简直比自己做还要累，脚踩铁锹都能给自己划个跟头，若不是他手快拉了一下，那吴家大舅真能栽到地上。这几位可是沈家的亲戚，他那颗苍老的心脏可经不住这么折腾，忽上忽下的，真是能少活几年，容易嘎了。二舅吴彦琛从腰间抽出一截布条，这点血泡不碍事，我们只是刚做不习惯而已，时间长有了茧子就好了。你看，这不你舅妈给我们准备好缠手的布条了吗？将布条缠上，还是能继续挖地的。吴彦琛又抽出几节布条分给其他人，自己也在手上缠了几圈。他弯腰去捡铁锹，再一次被沈彻阻止。舅舅，你们岁数大，还是不要做了。表哥表弟他们还年轻，倒是可以锻炼一下。实不相瞒，外甥已经给舅舅们想好了去处。外甥和洛洛打算在村里建一座学堂，想让2位舅舅以后在学堂任教，教导村里的那些孩子。赵立正听后，觉得自己的心脏蹭的一下又开始剧烈跳动，不过这次是因为高兴和激动。他们村以后要有学堂，娃们可以读书识字了。吴家2个兄弟倒是淡定，他们读了半辈子书，给这些村里的孩子启蒙那水平是绰绰有余。不过吴家2个舅舅依旧是想继续先干着农活。彻儿，等学堂建好，舅舅们绝对当仁不让去当夫子，这不是现在还没学堂吗？舅舅们现在做农活，既能挣些铜板，也能体验百姓的不易。彻儿，你不用再说，舅舅保证若是累了一定休息，说不定今日于浩会搬来，你们还要给他安排住处。你们去忙，不用担心舅舅。沈彻见2个舅舅执意如此，又嘱咐几句，才和蓝洛洛去其他地方查看。第176章，时辰到，行。干活的那些百姓手下脚下不停，嘴也同时没有闲着。大家都在讨论一件事，那就是今日是前县城张人处斩的日子。那狗县城今日处斩，若不是舍不得这一天20文的工钱，咱就去县里瞧热闹去。苍天有眼，恶人总算得到应有的惩罚，大刀咔嚓一下脑袋，搬家想想就解气。张家人以后再也不能仗势欺人，呸！真可惜，这样大快人心的事情咱们没时间去，不然这些碎石怎么着也能让那恶人喝上一壶。地头处堆了不少碎石块，拿这些东西去扔那狗县城，绝对能让他临死前再能体验一回百姓的热情。要我说，还是咱们挣银子实在。那砍头的场面有什么好看的？血呼啦的没的，看了晚上做噩梦。看半天热闹是解气了，20个铜板你有吗？这倒是，如今什么也没有挣钱重要，一家老小可全指着咱们呢。一群人嘻嘻哈哈讨论着张家的事，正如百姓想的那样，二皇子为了让百姓们出口气，特意给张县城安排最后一次和百姓亲密互动。带着脚镣枷锁的张人身穿一身囚服，被衙役用绳子拉着游街，街道两边站满了义愤填膺的百姓。此时张人再没有以往那霸道张狂的样子，一脸灰败之色，模样也比以前看着老了20多岁，拖着一身的伤，忍痛麻木地迈着步子。百姓的怒骂声、嘲笑声一句一句往他耳朵里钻。狗官去死吧！
随着一声怒喝，一个鸡蛋大小的石块精准地落到张仁的额头上，被砸的额头当下便破皮，血迹顺着脸颊往下流。紧接着，百姓手里的烂菜叶碎石块全往张仁身上扔，对此衙役们都是默许的，只要不是能要人命的大石块、匕首、刀子之类的，他们便当没有看到。忽然一股臭味在人群中飘散，大家都忍不住捂住口鼻，大家都让开，免得殃及无辜。一个拎着粪桶的男子穿过被臭味打开的通道，站在街道前面。狗官，让你尝尝黄金水的滋味。衙役捂着口鼻躲开，男子将一桶屎尿粪水在张仁头顶浇下，那画面那味道简直能掀翻天灵盖。离得近百姓纷纷捂着嘴干呕，不过这也给百姓打开了一扇新的大门。离家近的撒丫子往家跑，谁家还没个公桶呢？就算家中公桶清洗干净了，那馊了的泔水不是还有吗？更有会来事的百姓手里挥舞着帕子，官爷给帕子捂着口鼻。盛情难却又不愿被臭味荼毒的官差忙接过帕子，有用没用的吧，好歹是一层屏障。很快，张仁身上被百姓泼得挂着各种污秽之物，又被扔石块又是粪水的，张仁身上又痛又难忍。然而他只能低着头默默地忍受着这一切，他知道这一切都是他们应得的惩罚。在这漫长的游街过程中，他的尊严已经被剥夺得一干二净。然而他必须承受这些侮辱和伤害，因为他犯了罪，犯了罪就必须付出代价。认清形势的张仁如同一只没有灵魂的提线木偶，任由官差用绳子拉着他。现在他只想早点到达处刑地，痛快一死。菜市口，身穿7品县令官服的二皇子已经坐在监斩台上，这可是他第一次监斩犯人，别说这小心情，还是十分激动的。不时抬头看看天上的太阳，5时还没到吗？虽说大许律法规定死刑犯人处斩要层层往上递交材料，要经上级部门复核审查，但沈元修是谁？好歹是个皇子，即便是他现在不受宠，也是皇子，直接处死个把人还是可以的。大人稍安勿躁，还有2刻钟。刽子手用白布擦拭着手中的大刀，明晃晃的大刀在阳光下发出刺眼的光芒。张家人现在也等在周围，到现在他们心中还存在一丝侥幸心理，万一这县令只是想吓唬他们一下呢？只要还没看到张仁的人头落地，他们便还有希望和机会。终于，喧哗声越来越近，一身狼狈不堪的张仁出现在张家人眼中。本想着上前的张家人见到张仁身上那些不堪，都止住了脚步，实在是太臭。张仁跪在地上，隔着几米远，二皇子都能闻到臭味。他是县令，他做主，将死之人早死晚死都是一样的结果。为了不让自己再被臭味荼毒，二皇子决定提前行刑，从签筒中抽出一个刑罚牌子，啪的一下扔在地上。时辰到，行刑！刽子手拿起酒坛，喝了一大口酒，噗的一下喷在刀上，在阳光的照耀下，能看到点点小酒珠。刽子手狰狞着脸，双手挥起大刀。胆小的百姓开始捂住眼睛，可是又想亲眼看到恶人被砍头，手指头缝一点点打开。啊，不要啊！张家人发出一声惊呼。刽子手手起刀落，张人头身分离，被砍下的脑袋咕噜在地上，没了头的身体往旁边一歪倒在地上。罪大恶极的张人匆匆结束了性命，没想到临死前连家人准备的断头饭都没吃上一口。百姓们先是被吓得惊叫，随后便开始欢呼起来，狗官死了，以后再也没有恶人能欺辱百姓了。他们终于亲眼看到张人被处死。张家人赔钱，赔钱！张人死了，百姓又将矛头对准张氏一族人。县令大人判他们赔偿苦主的银子，到现在他们还没见到一个铜板。张家人被愤怒的百姓围住，就算他们想去收尸，也走不出百姓的包围圈。张家人现在是彻底断了念想，虎头都没了，他们这些小虾米能翻出什么浪花？给，欠大家的赔偿金一定不少的给。我们乡下还有田地，我们卖地，那些可都是亩产很高的良田，还是成片成片的，方便打理，1亩地12两银子。好你个张家，拿大家伙是傻子吗？良田明明8两银子1亩，看有没有人买你们的高价地。离县令大人规定的时间还有2日，到时看不到银子，哼，你们等着被官府发卖吧。考虑到县令大人还在现场，百姓们也不敢做得太过，警告完张家人，大家便散了。张家想要卖地凑银子，很快传到县城的富户耳中。第177章，军额上4可跑马。半下午的时候，城中的富商来石峰村找张家，想要买他们手中的良田，可惜最后因为价格问题，双方没谈拢。张家将良田的价格降到10两1亩，而富商坚持要6两银子将良田全部买下。10两和6两，1亩良田便差了4两银子。张家人怎么愿意？双方没谈好，富商甩袖而去。看着远去的富商，张家人急得直跺脚。蓝洛洛和沈彻走出家门，正好看到张家人想拽人家袖子那一幕。张家人立即将求救的目光放到2人身上。沈家的，你们站住！张家一个上点岁数的男子喊了一声。蓝洛洛和沈彻脚步都没停顿一下，继续往前走。
张家人见此，忙推了一个年轻点的妇人：“你跑得快，过去拦下他们！如今有实力购买田地的，就是他们一家，一定要想法让他们买下咱们的良田，还有最好能将价格加高点。”张家人自认为说得很小声，其实他们说的每一句话都一字不落的被蓝洛洛和沈彻听了个全。相公，你回去喊外公出来，就说张家要卖地，吴家有心想买张家的良田，这个节骨眼正是压价的好时机。沈彻调转脚步往回走，蓝洛洛留下来应付张家人。原本还担心两人不要应付的妇人，见只剩下蓝洛洛一个人，那点子担忧登时便烟消云散。妇人之间更好说话。张家妇人快跑几步追上蓝洛洛后，站在他前面：“沈家的，你们能买全村的荒地，应该也有能力买下张家那100亩良田吧？看在你们刚来的份上，12两银子1亩卖给你们如何？不是吹我们张家的那些良田可是成片的，每年亩产可有400-500斤，是石峰村亩产最高的良田。”张家妇人态度有些傲慢，以前仗势欺人惯了，这个毛病一时半会还没改过来，潜意识里还认为他们还是那个高高在上的张家。呵，君额上似可跑马。蓝洛洛似笑非笑地看着张家妇人，那种蔑视的目光让对面的人心慌慌。啊，你刚说的什么意思啊？张家妇人听不懂蓝洛洛说的话，不过直觉肯定不是什么好话。额上跑马？他的脑门上怎么能跑马？那马蹄子不得一脚将他的额头踩烂。蓦地张家妇人反应过来，蓝洛洛是在说他脸大脸皮厚。你这妇人怎么能骂人呢？好心问你们买不买地，你倒好在这里侮辱人，难怪被流放到这里。蓝洛洛往后退了几步，那妇人说的口水乱飞，都差点落到他的衣服上。我们家不缺地，还有你们那良田亩产也到不了400-500斤，年景好雨水充足的时候顶了天能产300斤，那多出来的100-200斤是你偷来的，还卖12两1亩，欺负我们外地人刚来不懂行情吗？一般良田也就8两银子1亩，不过你们着急卖地，若是6两1亩倒是可以考虑一下。6两银子1亩你们怎么不去抢？你们这样压价跟明抢有什么区别？张家妇人尖着嗓子喊了出来，刚刚努力维持的和善形象也功亏一篑。站在不远处的张家其他人也听到妇人的喊声，6两银子岂不是跟那个富商开的价格一样？这个价格肯定不能卖，不然刚刚他们便会同意卖给富商，怎么还能便宜这沈家人？有几个人想上前继续游说，目光看到沈彻和吴老太爷过来，暂时按下心思，且看看他们怎么说。这么大的事怎么能是一个女子说了算？我们现在就是趁火打劫，这强盗行为还不是你们张家以往的一贯作风？好歹我们还愿意出6两，想当初你们可是直接上手抢的。一道声如洪钟的声音从张家妇人背后传过来，若是嫌6两银子少，你们大可以不用卖地，这地对我们来说也是可有可无。张家妇人看到沈彻和吴老太爷，心中莫名一种发怵，这两人别看一个年纪一个上了岁数，可是就能给人一种压迫感。张家妇人现在对上3个人有点不敢说话，眼神一直瞅不远处的张家人。没办法，张家上了岁数的那个男子只好上前：“老爷子，若是你们想买地，这价格咱们好商量不是？只是6两实在是太少，不如咱们各自退让一步，10两如何？”哼！吴老太爷一甩衣袖，一文不加：“就6两，若是可以，那就现在去衙门办理过户手续；若是不行，那就请另寻他人。”张毅脸色一下僵住，这老头怎么这么不近人情，一点降价的余地都不给人留？若不是他们张家遇到这个坎，那些田地怎么会卖？100亩良田6两只能卖600两，给了衙门赔偿银子，他们便所剩无几。以后他们张氏一族剩下的人该怎么生活？明显他们几个人就没有买地的诚意，真是枉费他刚刚维持的笑容。要知道，自从张家出了个做县城的官员，外人想让他们和颜悦色，那简直比登天还难。哎，真是虎落平阳被犬欺，掉了毛的凤凰不如鸡。不过张毅眼珠子一转，想到之前族人商量的办法，他们不买地的话，借些银子总能行吧？能借到银子，他们连卖地都不用。沈公子，老爷子，买卖不成仁义在，既然卖地咱们谈不拢，那能不能你们借我们600两银子应应急？蓝洛洛像是听到什么好笑的笑话，直接笑出声。张家人哪里来的脸好意思张口同他们借600两？简直是天方夜谭！此人有泰山崩于前儿，面不改色的厚颜。吴老太爷给出一个十分贴切又中肯的评价。张毅不解，但是不妨碍他脸上继续挂着笑。他这态度够真诚吧？你应该从小到大都没被蚊子咬过吧？上嘴唇挨天，下嘴唇着地说的就是你。你们张家人是认为我们傻，还是你们没脑子？不过看你这么大岁数，想再继续发育也是有些困难。想借银子，呵呵没有。前几句话张毅都一知半解，不过说他们没脑子的话，他还是听懂了。不借就不借，说的那么阴阳怪气，让人听不懂。咱们走，还就不信了，咱们这么好的良田卖不出去，总能找到识货的人。张毅和那妇人一同离开，两人的对话
还不断传到蓝洛洛和沈彻耳朵里。他说：“我没被蚊子咬过是什么意思？应该是说你脸皮厚，蚊子都叮不进去。”第178章，不是你想的那样。外公等着吧，他们的田地肯定卖不出去，等明日说不定他们就会求着咱们来买地。洛洛说的对，外公不急。明日他们若是来找咱们，那可就是另外一个价格了。明日变成5两，让他们一家也尝尝被人欺凌的滋味。蓝洛洛和沈彻不禁伸出一个大拇指，果然姜还是老的辣。走，咱们去看看你舅舅他们活做的怎么样。要不是被流放，他们这一辈子是连拿锄头的机会都没有。三人一同往荒地那边去，干了一上午活。现在吴家父子几个已经算是做得有模有样，只不过因为手上脚上的血泡，速度比别人慢上不少。做得不错，没丢吴家的脸。听到父亲爷爷的声音，正在挥洒汗水的吴家父子几个都放下手里的工具迎上去。爹，您怎么来了？爷爷，这地里坑坑洼洼不平，您当心。吴家三兄弟忙上前去搀扶老爷子。吴老爷子连忙摆手，不用不用，你们继续干活，爷爷就是过来看一看。入乡随俗，原来的祖父已经被爷爷替代。你们几个干完活领完工钱，不要着急回家，村里人能认字的不多，你们帮着照理，正给这些百姓分发铜板。三个孙子连连应是，这么简单的事情，就算是爷爷不说，他们也会去做。蓝洛洛从袖笼里拿出一盒金疮药，交给吴彦景。大舅，这是咱们流放路上用过的金疮药，晚上回去涂上。这金疮药的效果，他们可都是亲身体会过的，涂上后疼痛当下就能缓解不少。吴彦景开心地接过小瓷瓶，小心地放在怀中。说话间，远处有马蹄声传来，一辆马车驶进村子。外公，洛洛，应该是于浩来了。沈彻已经看清赶马车的正是昨日被他安排送于浩的车夫。雇人来投奔，几个人离开荒地这边去做安排。马车直接驶进沈家的院子，马车上的确是于浩一家。于家人口简单，只有他们夫妻2人和2儿1女3个孩子，总共5个人。这几年于浩一家过得并不好，所以也没有什么行李，5人也就带了一身换洗衣服，还是打满补丁的粗布衣服。从马车上下来，于浩一见到吴老太爷便跪在地上哽咽出声：“老师。”吴老太爷也吸了吸鼻子，忙将人扶起来：“好来了就好，以后大家互相照应会越来越好。”房间内做玩偶的一众人听到动静，早就出来一探究竟，大家都对于家人表现出极大的热情。知道于浩的娘子身体不好，几个嬷嬷主动爬上马车将人扶下来。娘子，这位是老师，这位是师母。于浩的娘子张慕雪忙着嬷嬷的搀扶下，给吴家2老行礼问好。众人一一介绍，于浩的大儿子于云飞今年17岁，二儿子于云墨14岁，小女儿于云溪12岁。3个孩子皆十分有礼貌懂规矩，哪怕穿着洗得发白的补丁衣服，身体因为长期营养不良而变得面黄肌瘦，神色当中也无一丝自卑之色。可见于家夫妻将孩子们教育得很好。想到于家这些年过得贫寒，肯定没吃过什么好东西，蓝洛洛特意交代几个嬷嬷将菜色做得丰盛些。于家人暂时被安置在沈家的西厢房，于浩夫妻2个看到给他们安排这么好的住房，一直拒绝。老夫人，我们去住倒座房那里就可以，这么干净整洁的厢房，免得被我们弄脏。张慕雪身子不好，不能久站，吴佩瑜和2个嫂嫂直接将人按在床上坐好。于夫人一家来投奔，那就说明已将我们当作自家人，大家都是自己人，岂能有让你们去住倒座房的道理？就将这里当作自家一样。再说你们也只是暂时居住，听畅儿说等有了合适的房子，你们便会搬走，这段时间你们就安心住着。都坐在床上了，张慕雪只好红着眼答应，同时又不忘嘱咐3个孩子：你们3个一定要记得恩人的好，等将来有了本事，好好报答恩人。娘，我们晓得，现在就先给恩人磕个头。于家的3个孩子皆感激的就要跪下磕头，被吴佩瑜几个人拦了下来。于夫人，洛洛会些医术，你伸出手腕，洛洛帮你看看。张慕雪将瘦的皮包骨的胳膊伸出来，蓝洛洛将手搭在手腕上，仔细感受脉搏。看着蓝洛洛紧蹙的眉头，张慕雪心里咯噔一下，她就知道她这具破败的身体是撑不了多久的。只可怜她的3个儿女年纪轻轻就要失去亲娘，大儿子早就到了说亲的年纪，被他的病耽误这么久。若是他死了，孩子们的亲事或许能好说一些，只是不能看着孩子们长大成亲，终究是有遗憾的。在张慕雪胡思乱想之际，蓝洛洛收回手：于夫人，你几年前应该是落过水，没有好好调养，体内寒气严重，然后就是气血亏空的厉害，其他倒是没什么。以后只要你按照我开的方子调养，不出3个月，身体肯定会大有起色。只要你安心调养，每日保持愉悦的心情，1年内你的身体便能痊愈。张慕雪傻了一样看着蓝洛洛，身体都忘了给出反应。还是于云飞激动的开口：沈夫人，您说的可是真的？我娘的身体真的能1年内痊愈？蓝洛洛点头：千真万确，前提是你娘能谨遵医嘱。再次得到肯定的答案，
于家兄弟两个在众人没反应过来的时候，跪在蓝洛洛身前：“沈夫人，我们听，我们一定听您的。只要您将我们娘治好，以后我们兄弟俩甘愿卖身为奴，以后一辈子给您当牛做马，报答您的恩情。”于云溪哇的一声大哭着扑进张暮雪的怀中：“娘，您听到了吗？您的身体能治好。娘，您以后一定长命百岁。”张暮雪这才有了反应，她的身体还能治好，眼泪像断了线的珠子一样扑簌簌往下掉。我们这样的人何德何能遇到你们这么好的人？在堂屋叙旧的于浩听到妻女的哭声，害怕的心中一突，莫不是孩子娘的身子真的到了油尽灯枯的时候？眼见着他脸上一白就要往外跑，沈彻只好开口将人喊住：“于兄，不是你想的那样。”第179章，他们哭是因为高兴。于浩停住脚步，努力控制着嘴唇不颤抖：“沈公子真是对不住，才刚来就发生这样的事，我们还是先离开比较好。没人愿意一个本就没什么瓜葛的人死在自家院中，人家让他们一家暂住是好心，他不能这么不地道，给人添晦气。”沈彻见于浩的样子，真是强忍着悲痛，忙开口解释：“真的不是你想的那样，他们哭是因为高兴，因为我娘子说嫂夫人的身体1年内能治愈。”沈公子，您没开玩笑吧？您说的可是真的？不是怎么您能听到他们说话？于浩满脸不可思议和怀疑，他除了哭声，其他声音都没听到。很快，他的怀疑便被打消。于家小儿子于云墨一阵风的跑进堂屋：“爹，我娘的身体能很快好起来。”于浩这才相信沈彻所说，一连说了3个好，心中感叹：来石峰村真是来对了，沈家真是他们一家的恩人。沈公子大恩不言谢，以后我于家一定以您马首是瞻，只要是用得着我们于家的地方，我们一家人不会说一个不字，肝脑涂地在所不辞。既然是好事，于浩又坐回去继续同大家叙旧。只是这次心中沉重的负担被希望挤走，嘴角一直上扬。他们于家以后一定也会越来越好。晚饭，几个嬷嬷安排了3大桌的好菜，3家人齐聚一堂，给于家人来了个热闹的接风宴。于家人面对满桌美食，不禁拘谨起来。那些看起来叫不上名字的菜肴，就是以前在京城都没见过。自从流放后这几年，他们一家还没吃过这样丰盛、色香味俱全的菜肴。就是肉，那也是奢侈品般的存在。这么多菜，真是太让你们破费了。往后可不能这样奢侈寻常家常菜便很好。张暮雪心里想的是，这些菜要花多少银子，他们这一来让人家破费多少。于家的3个孩子面对满桌美食，依旧保持着良好的规矩和礼仪，即便是很馋在主家没有动筷之前，他们也只看着眼前的空盘，没有表现出一点狂咽口水或者眼神一直盯着饭菜的窘态。吴佩瑜坐在女眷那桌，招呼着大家动筷子：“这些就是我们平日吃的菜色，你们可千万不要有什么心理负担，都不用客气，赶紧吃。”他夹起1筷子菜后，其他人才开始动筷。菜一入口，于家人都不禁眼睛一亮，好吃！就是以前在京城，他们都没吃过这么好吃的饭菜。尤其是那盘红烧肉，色泽红润，散发出诱人的光泽，肉块在浓稠的酱汁中舒适的浸泡着。当你用筷子夹起1块，那肉在筷间颤动，仿佛在向你展示它的魅力。1块肉放进嘴里，肉都炖得恰到好处，软烂适中，既有嚼劲又充满了风味，同那颗粒饱满且晶莹剔透的米饭简直是绝配。舀一勺汤汁浇在米饭上，肉香和饭香交织在一起，让人无法抗拒。就这红烧肉汤汁拌饭就能吃2大碗。还有那些他们叫不上名字的菜，吃过一口便已爱上那个味道。原本还保持着规矩和礼仪的于家3个孩子，在美食的诱惑下逐渐放松下来，筷子上下飞舞，眼神中充满了享受。一顿饭下来，大家都吃得十分满足。于浩不好意思地摸着自己有些凸起的肚子，真是失礼让大家见笑。这些饭菜太好吃，没忍住吃的有些多。坐在男人桌的于云飞和于云墨兄弟2个也有些脸红，他们都让人添了2次饭，这有什么？大家都一样，没看我们兄弟也吃那么多吗？今晚大家都比平时多吃2碗饭。见吴家几个男子都打着饱嗝瘫坐在椅子上，于家几个人的尴尬才化解一些。吴家父子几个在荒地做了1天农活，体力劳动消耗能量大，自然饭量也随之增加。吃饱喝足，又加上身体疲累，难免做的没有形象一些。怕大家吃太不好消化，引起积食，蓝洛洛还让嬷嬷煮了1锅健胃消食茶，一人1碗，再溜达几圈，一觉绝对能睡到大天亮。妇人们直接溜达到做玩偶的房间，时辰还早，他们还能再做几个。于云溪见到满屋子各种形状的动物玩偶，忍不住惊呼一声：“这毛茸茸的是什么？真可爱！沈夫人，云溪能不能拿一个看看？哪个小姑娘没有一个毛绒玩具的情节？”于云溪也不过才12岁的小姑娘，自然也抵挡不住毛绒玩偶的诱惑。当然可以，你喜欢哪个尽管挑，送给你。蓝洛洛很喜欢这个懂事的小姑娘，自然可以送她一个。云溪不得无礼，这些做来都是要卖的，若是每个人都像你一样，人家这生意还要怎么做？张暮雪连忙阻止女儿，那些玩偶用料都是她没有见过的，
肯定售价不便宜，送出一个应该少挣不少银子。他们现在没有能力购买，但是也不能老占人家的便宜。娘，女儿不要，只是想看看做工难不难。女儿想着自己的女工还过得去，也想跟大家一起做这个贴补家用。蓝洛洛鉴于云溪的目光一直落在长耳兔上，直接拿起一个塞到他手里。不过一个玩偶能有多少银子？这个长耳兔送给你，你想做玩偶便做，只要做出的成品合格，每做一个便是10文的手工费，相信你肯定能做好。谢谢沈夫人的好意，这个玩偶云溪不能要。云溪能不能留下自己亲手做的第一个玩偶？云溪怕自己第一次做玩偶做不好，又因为有特殊的意义，便想着将其留下。这点子是在蓝洛洛眼里算个什么要求？小姑娘都开口，自然是要满足。云溪满心欢喜的又一次对蓝洛洛表示感谢，压抑着心里的兴奋，开始看其他人怎么做，还有那些图纸他也要好好研究一下。怕张暮雪再次开口阻止，蓝洛洛赶紧岔开话题：于夫人，等下给你做第一次治疗，现在回房给你针灸，连续针灸半个月，搭配着泡药浴，你体内的寒气便可尽除。什么夫人不夫人的听着怪让人见外，若是沈夫人不嫌弃，可以称呼我一声雪姨。张暮雪自然同意，早日将身体养好，她可是盼了好几年。蓝洛洛很是自然地喊了一声雪姨。雪姨，既然这样，以后称呼我洛洛即可。夫人夫人的称呼的确别扭又见外。好，那雪姨就夸大喊你一声洛洛。第180章，别怪娘将你们赶出家门，不认你们。就称呼问题达成一致的二人回到于家夫妻住的房间，开始针灸治疗。蓝洛洛给人治病，旁人禁止观看，这样方便他从空间取物。于浩想进去陪着妻子，被沈彻拦在外面。于兄，针灸治疗非同小可，每一针都是下在生死攸关的大穴，最忌讳被旁人打扰。一旦施针人被惊扰下针，没掌握好力度或者扎错穴位，轻则会导致病人瘫痪，重则要命。你要相信我娘子的医术，安心在外面等着即可。于浩一想到或许会因为他导致妻子治疗失败，只好按捺住内心的不安，乖乖的等在外面。蓝洛洛取出针包打开，一溜长短不一闪亮亮的银针排列整齐的插在上面。银针从空间拿出，便是无菌且消过毒的状态。张暮雪趴在床上，蓝洛洛手法熟练的如同弹奏一首美妙的乐章，准确的将一根根银针刺入张暮雪身体相应的穴位。房间内安静的只能听到银针插入穴位的轻微声响，随着银针插入越多，张暮雪脸上逐渐露出一丝痛苦的表情。随着最后重要的一针落下，蓝洛洛手指轻弹针尾，嗡的一下，针身轻颤，发出微不可闻的针鸣。一丝丝的舒缓从针尖传到张暮雪的全身，仿佛春日暖暖的阳光照在身上。感觉如何？感觉酸麻且疼痛，不过身体比以前轻松一些。这就说明体内的寒气正在往外跑，那些堵塞的脉络正在疏通，2刻钟后便可拔针。针灸治疗比较耗费精力，换做其他大夫现在应该会满头汗珠。不过这点针灸对蓝洛洛而言却是不值一提。1刻钟后，蓝洛洛再次旋转银针，引导着气血运行，张暮雪是疼痛麻木感逐渐缓解，肌肉也松弛下来。随着时间一点点流逝，张暮雪脸上的痛苦逐渐消失，取而代之的是一份平静和放松。身体的放松和舒适让张暮雪不禁闭上眼。时辰到，蓝洛洛伸手一挥银针，悉数回到他的手中。趁着张暮雪趴着看不到，蓝洛洛从空间取出酒精，将银针一根根消毒后重新放进针包中。蓝洛洛轻轻地拍了拍张暮雪的手臂，示意他治疗结束，可以活动一下。洛洛，真没想到你的医术这么好，这才一次针灸雪姨的身体便感觉轻松不少。你不知道雪姨每晚都因为身体的疼痛睡不好觉。张暮雪语气兴奋，脸上洋溢着无法言喻的喜悦。没人能明白因为腿疼腰疼整晚睡不好的痛楚。那从今晚开始，雪姨您便能一觉睡到大天亮了。蓝洛洛将针包重新卷好，拿在手中准备离开。雪姨真是太感谢你了，我们于家这是修了多大的福气才能遇到你们。开心过后，张暮雪声音哽咽，又要哭了。蓝洛洛最是受不了别人动不动就跪就哭的样子，古人这种感谢方式他真的是有些接受无能，估计外面的人都等得着急了。洛洛还有其他事情要做，就不留在这里了，若是身体有何不适便来喊我。蓝洛洛打开房门走出去，见房门打开，于家父子4人一窝蜂的涌进房里。娘子，你感觉怎么样？娘，你有没有感觉好一些？父子4人扎堆围在张暮雪床前嘘寒问暖。张暮雪吸了一下鼻子，眼泪还是没忍住落了下来。相公，孩子们，沈夫人的医术真的很好，这才针灸一次身体便好了很多。你们要记住，沈家可是咱们一家的恩人，以后你们谁都不能做出对不起沈家的事情，若是违背娘的话，到时别怪娘将你们赶出家门，不认你们。张暮雪眼神变得严肃犀利，目光一一看过3个孩子。娘，我们知道。于家3兄妹忙开口保证。听到孩子们的回答，张暮雪才满意的点头，自己的孩子什么品性当娘的最清楚不过，
即便是他不说，孩子们也不会做出那忘恩负义的事。不过他还是愿意听孩子们说出口。于浩还有一肚子话要问。再说3个孩子在这里也影响娘子的休息，天色不早，你们也早点回房休息，都不要再继续打扰你们娘了。3个孩子对视一眼，彼此心照不宣。他们爹这时又嫌弃他们碍眼了。3兄妹一离开房间，于浩便将张慕雪揽在怀中。娘子，沈夫人当时怎么说的？你的身体多久能治好？张慕雪将下午蓝洛洛说的话又重复一遍。蓝洛洛继续带沈彻进空间泡仙泉水和练功，在空间内练功能有事半功倍的效果。空间内练习1个时辰，能顶在外面的10天。洛洛，你看我的内力又增加许多。沈彻手掌上凝结的紫气颜色较昨日加深许多，并且能一掌将不远处的小树隔空打断。沈彻的进步，蓝洛洛自然喜闻乐见。花葫芦果然靠谱，不愧是空间提供的秘籍，真是精品中的精品。上官莹同样十分高兴，女婿变得厉害，女儿的安全便更有保障。虽说她女儿并不需要别人的保护，但是谁嫌弃自己男子厉害呢？山村的夜晚带着一些凉爽和宁静，但并不孤独。此起彼伏的虫鸣声中夹杂着人类起源的生命交响乐，万物和谐，明天又是美好的一天。次日，于家的3个孩子均是早早起床，将自己房间收拾干净后，便在院内寻找自己能做的事情。打扫庭院、砍柴、割猪草、洗衣服，这些家务事便是流放后他们每日做的事情。如今借住在沈家，他们不能做只吃闲饭不干活的人。况且沈家不养闲人，这也是蓝洛洛提前都给众人讲好的。沈家的下人见于家3兄妹干活，自然不会去阻止，相反他们心中都为主子感到高兴，因为这是懂得感恩的人。已经整理好的荒地现在有10几亩，这些田地蓝洛洛打算先种一些晚熟的蔬菜和作物。现在才8月份，种植一些胡萝卜、南瓜、辣椒、枸杞、玉米、土豆和红薯，在天气大冷之前正好可以成熟。这些都是空间里的作物，空间出产的种子是不挑气候和地域的，不用担心种子种下不发芽不成活的情况。并且这些作物也是这个时代没有的，人们没有见过的东西，便不会知道它们的生长习性，正好方便蓝洛洛利用空间作弊。第181章，就地取材才是最好的选择。早饭时分，吴佩瑜主动提起荒地的事情。彻儿、洛洛，昨日听你们表哥说已经整理好10几亩地，娘没种过地，不知道这个时节还能不能种植，是不是先要给地增肥什么的？种地这方面娘是帮不到你们。蓝洛洛刚好咬了一口包子，听过吴佩瑜的话，2、3下将嘴里的包子咽下去。娘，这事您不用操心，我已经想好去将山里找到的那些作物种下去试试。不过这边的气候冬天来得早，为防止作物被冻伤，我打算种地之前先做个暖棚试验一下。暖棚这个词比较新鲜，大家还是第一次听说，除了沈彻外都不解地看着蓝洛洛。嫂子，你的意思是让那些作物都住在屋子里取暖？蓝洛洛赞赏地看了沈婉静一眼，理解得很到位。对，就是你想的那样，不过暖棚简陋得多，用竹子或者木头支撑，上面再罩上透光效果比较好的油布。这个时代还没有塑料布，蓝洛洛觉得用桐油浸泡过的白粗布应该也是可以的。油布上面再盖上一层稻草编的草垫，现代社会的蔬菜大棚便被他搬到古代。那不跟太后宫内花园里的暖房一个意思？只不过那是用琉璃搭建的一间小屋子，专门培育名贵花种供太后赏花。沈婉静啧的一声，就那一间暖房，听说造价不菲，被太后当作眼珠子一样宝贝。嫂子，你要建好暖棚，岂不是将太后都比下去了？蓝洛洛莞尔一笑，就是不建暖棚，太后也比不过她。一个一辈子都困在后宫，连京城都没出过的老太婆，怎么能跟她比？洛洛，不管你想做什么娘，都无条件支持你，只要你们认为对的事情，尽管放手去做。吴佩瑜觉得自己帮不上忙的事情，那就不要东问西问的添乱，需要他的时候只要照做就是。就像做毛绒玩偶的那些材料，他就当儿媳妇认识海外商人，是从海外弄来的，自己不刨根问底，皆大欢喜。娘，一会儿我们去县城看看有没有合适的油布售卖，顺便再买一些作物的种子，这边离番邦近，没准会有什么稀奇的粮食或者蔬菜种子。让吴管家安排一些人去砍些1人高的原木，等我们回来做暖棚的支架。沈彻主动扛起解释甩锅的大旗，同时将今天需要做的事情安排好，去县城只是一个幌子，出去晃悠一圈，方便蓝洛洛拿出一些空间的东西。早饭后，沈彻和蓝洛洛驾着马车去县城。媳妇儿，我们先去哪里？去布庄吧，看看有没有合适的油布。蓝洛洛觉得建造暖棚是惠及百姓可以一直发展的事情，还是用当下现有的材料比较好。若是用他从空间搞出来的塑料布，等以后暖棚普及后，便会需要更多材料，巨大的量从空间搞不现实，全都依赖塑料布。等哪天他离开这个世界，再建大棚需要材料怎么办？更何况塑料布对环境也有很大的污染。这个世界的环境还很原始很纯粹，他不能做那个破坏环境的恶人。
所以就地取材才是最好的选择。二人第一站便去布庄，不巧正赶上布庄内的掌柜正在怒斥小伙计，骂声和哭声不断的从后院传来。你都在布庄做了多久，怎么还能犯这么低级的错误？那么一大桶灯油，你怎么就偏要放到货架上？放到货架也就算了，为何进了库房不关好门？现在倒好被一只野猫钻了进去，好巧不巧的将灯油打翻，几十匹白布全都溅上灯油。你说那些被油污的布还怎么卖？这么些损失算谁的？掌柜的手中拿着掸布用的鸡毛掸子，因为生气愤怒，鸡毛掸子被他一下下的敲在布料上，发出啪啪声音。跪在地上低着头挨训的小伙计，眼中的金豆子一颗一颗的落到地上。掌柜的，怎么办？那么多布匹，就是卖了我都赔不起。呜，我奶奶还卧病在床，全靠我每个月的工钱吃药。呜，掌柜的卖了我后，奶奶肯定也没有活路。小伙计刚开始还是边说边抽噎，说到奶奶可能因为他犯的错误丢掉性命，便忍不住开始哇哇大哭起来。掌柜的被他哭得心烦，高高扬起手中的鸡毛掸子，然后又落到一旁的布料上。哭哭哭，就知道哭。现在哭能解决什么问题？哎，若不是看你可怜，真想拿着鸡毛掸子抽你。行了，别哭了，跟好丧一样。遇上你这么个愣头青，真是晦气。掌柜的已经看到站在店铺里的沈彻和蓝洛洛，忙从后面出来，让二位客官看笑话了。不知道您二位是选布匹还是成衣？沈彻尴尬的咳嗽一声，我们想买一些油布，不知道有没有。二位还真是不巧，油布昨日下午售完，还没来及补货，不如您二位明日再来。掌柜的心里叹息一声，都是被伙计那事给耽误的，害他还没去调货。掌柜的刚刚听您说有不少白布被油弄脏了，那些布能不能让我们看看？蓝洛洛的话让布庄掌柜的一愣，他显然没想到有人会问那些满是油污的白布，这样的布料在他看来就是废了。夫人，你确定要看那些有污渍的布？掌柜的不确定又问了一次。对，就是那些撒了油的白布。得到蓝洛洛肯定的回答，掌柜的心下一喜，忙冲着后面喊道：小栓子，有客人想要那些脏布，你赶紧抱出来让客人看看。掌柜的怕小栓子动作慢耽误人家的时间，自己又跑回库房去搬布料。很快，掌柜的和伙计两人搬来6匹布料。客官，您看，这是一些油污比较重的布料，后面还有很多。掌柜的和伙计都忐忑地看着蓝洛洛，心里担忧人家是不是能看得上，真要看上买个3、5匹，也算是帮了他们大忙。蓝洛洛看后非常满意，这样的布料你们打算如何售卖？若是价格合适的话，我便全部买下。啊！掌柜连同伙计呀的一声张大嘴巴，满脸难以置信的神色。看客人意思是有要的打算，只是没想到他们能全要，这该要个什么价钱？掌柜的在心里迅速盘算这些布料的成本。第182章，这真是现实版的想屁吃。片刻后，掌柜的确定好价格，二位客人，这些布料每匹的成本价是800文，染上油污的布料总共有45匹。二位客人全要的话，便每匹400文。贵客帮了我们布庄这么大忙，这6匹油污严重的布料便送给客人。剩下39匹布料，总共是。掌柜的开始上下拨弄算盘，噼里啪啦算盘声响在店铺响起，总共是15两6钱银子，您二位给15两银子就好。掌柜的心中有杆明称，这样被毁的布匹，他们挑拣着低价零卖，也能卖出一部分。只是被毁的布匹这么多，他们要卖到什么时候？那些布料卖不出去，又要占着一部分空间，与其在库房落灰道，不如便宜些全部售出，还能尽快回笼资金。幸运的是，他们真的遇到能一下全收的贵客。蓝洛洛痛快地从随身背着的布包中拿出15两银子交给掌柜，甩出好大一团麻烦的掌柜和伙计帮着将那些布料搬上马车。一辆马车肯定放不下这么多布料，沈彻只好借口他们正好在附近有个放货物的仓库。二人往返布庄几次之后，才将45匹布搬完。夫人，谢谢您，您就是栓子的大恩人。搬完最后一匹布，栓子顾不得去脸上的汗一个劲的给蓝洛洛道谢。栓子，你是真的要好好谢谢贵客，若不是遇到这么好的人，你真的怕是要赔得倾家荡产。剩下的那些布料损失每月从你月银里扣200文抵债，你可愿意？愿意，愿意。栓子重重点头，再一次对蓝洛洛和沈彻表示感谢，谢谢二位贵客恩人。蓝洛洛摆手示意他不用这么客气，也是赶巧我们就需要这样的布料，你能少赔些，我们又能买到便宜布料，也算是双赢的事情。这个掌柜的不错，以后你可要好好干报答掌柜的恩情，以后切不可这么粗心大意。蓝洛洛又嘱咐了栓子一句后，才同沈彻离开。远远的还能听到掌柜的声音传来：栓子，你这次真是走运遇到贵人。蓝洛洛和沈彻刚拐过街角，便看到昨天要卖地给他们的张毅拦着一个身材矮胖的富商刘员外，小的可等到您了，我们的地您还要不要？就按您说的6两银子1亩。刘员外眯着一双肿泡眼，鼻孔朝天冷哼一声：去，少在这里烦本员外。昨日你们不卖，
今日本员外已经没有买地的想法，你们那些地本员外现在不买了。刘员外说着就要绕过张毅继续往前走，张毅哪里能让他走，继续拦着刘员外的去路。刘员外，您不能这样啊！昨日您不是挺想买地的吗？我们那些田地可是高产的良田，求求您刘员外就买下我们张家那些田地吧。刘员外最烦别人拦他去路，当即便不耐烦地踢了张毅一脚，滚开，好狗不挡道。本员外说了，不买就是不买。你们张家做下那么多恶事，谁知道你们家的田里当中有没有埋着什么冤魂？本员外可不想因为你们张家的田地被冤魂缠身。本员外昨日是猪油蒙了心，才想买你们张家的地，再缠着本员外。听到士兵传报沈彻求见时，秦将军放下手中的事情，亲自前来迎接。公子，夫人可是上次说的粮商有了消息？沈彻颔首，不错，粮食已经放在距军营10里外的地方，此行正是通知将军派人去将粮食拉回来。好，本将军这就安排人。紧接着，秦将军又冷哼一声，昨日本将军又收到京城回信，皇帝既然推诿国库空虚，粮草紧张，让本将军自行想法筹粮。驻守边疆的大军何等重要，皇帝居然不顾将士们是否饿肚子。幸亏有公子之前提供的10万斤粮食，不然这次将士们真的要每日勒紧裤腰带，拼死保家卫国，还吃不饱饭，这不是让人心寒，将人往死路上逼吗？痛骂狗皇帝的话，秦将军没说出口，只在心里将皇帝骂了个狗血淋头。这样不顾将士死活的狗皇帝，不值得他尊敬。现在秦将军非常庆幸自己有魄力有远见，能暗中投靠民主。直到进了书房，秦将军才问出自己关心的问题：沈夫人，不知本将军的家眷何时能接来？他都有将近2年没有见过自己的妻儿老小，自从上次蓝洛洛说过有办法将人接到西北后，心里对家人的牵挂和思念愈加强烈，怕是还要等上一段时间，天冷之前绝对能让将军见到朝思暮想的将军夫人。蓝洛洛的话让秦将军老脸一红，此时他有些后悔自己将这话问出口。从京城到西北，就算是坐马车也要1个月的时间，这才过去几天，他就耐不住询问，反倒显得他以小人之心夺君子之腹。为了掩饰尴尬，秦将军转移话题，将自己刚刚收到的消息说出来。公子，京中传来密信，发现大皇子暗中与南疆有联系。对于秦将军能掌握京城的动态，沈彻并不奇怪。作为在边关驻守数十年的秦家，总归是有一些不为人知的特殊方式得到京城消息。南疆，相传南疆之地人人善养蛊虫。沈彻皱眉，据说能力高超的养蛊人能养出各种不同用途的蛊虫。蛊虫一旦进入人体，除非下蛊之人利用母蛊召唤，不然子蛊会一直寄生在人体，直到受蛊之人死亡。沈彻对南疆的蛊虫之术并不太了解，只知道人一旦中蛊，只能受制于下蛊之人，且除了下蛊人之外，无人能解蛊毒。大皇子暗中同南疆人联系，那便只有一个可能。看来京城的形势让作为嫡长子的沈元正也开始按耐不住。公子有所不知，皇后母族涉及通敌谋反之罪，大皇子、4皇子皆被皇帝禁足在府中，皇后也被打入冷宫。王家人一部分砍头，一部分流放，不巧流放地正是西北，估计用不了多久，王家人便会抵达。秦将军将自己知道的消息一五一十地告诉沈彻。原本这是上次就应该告诉沈彻的，哪知因为解决粮食问题一激动给忘记了。不过王家人还没到现在说，倒也不算迟。蓝洛洛心中暗笑，这事还是他们搞出来的，只是没想到狗皇帝将王家人也流放至西北。他这是想要做什么？觉得他们日子好过，弄些渣渣过来添堵吗？不过相信有2皇子在，肯定不能如皇帝的愿。现在看来，控制2皇子这颗棋子还是很好用的。多谢将军告诉沈彻这些消息，兵来将挡，水来土掩，不管那些人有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都不过是一群跳梁小丑。蓝洛洛嘴角露出一丝坏笑，有段时间没再去光顾皇宫，还怪想的。第185章纳入沈家范围。沈彻看到蓝洛洛的坏笑，便明白他这媳妇儿怕是又要去搞事情。这次他可不能再错过这么刺激的事情，他要同洛洛一起做一对贼公贼婆。秦将军十分认同沈彻的观点，当老子不仅皇位来历不正，还是个平庸多疑的昏君，做儿子的更不说能有什么过人的本事。一阵风起，风吹树叶泛起沙沙响声，随风舞的树影在窗户上来回飘荡。秦将军盯着树影一阵叹息。秋风起，天气日渐变凉，可怜将士们已有2年没有发御寒的棉衣。西北边疆苦寒，如今粮食问题暂时得到解决，将士们的棉衣还没有着落。蓝洛洛听后心想，这在他看来都不是事，棉衣问题他能解决啊？不说空间里的棉花，就是那些成群成群的鸭子便能采集足够的鸭绒。冬季再冷，每个将士发上一身汗毛量在8、9两甚至1斤的羽绒棉衣，就算是在雪地里，我上一天身上也跟带个暖炉一样。就算这些还不行，还有各种兽皮来凑。现在3万西北军都掌握在他们手中，他蓝洛洛罩着的人怎么可能挨饿受冻？秦将军不必担忧，御寒棉衣的事情交给我们解决，正好我们认识经营这方面的商人，
沈彻首先想到的是媳妇空间里的那些棉花可是御寒的好东西，正好可以解决将士们的困境。至于鸭绒的用途他不知道，毕竟现在还没有出现用鸭绒做的衣服。秦将军闻言大喜，这样最好不过，今年冬天将士们可算是能苦尽甘来。同时心中再一次叹息，先太子离世太早，先太子一脉命运多舛。秦将军是真的没想到被流放的沈彻一来，轻易便解决困扰他许久的将士温饱问题。从这一点来看，狗皇帝也算是办了一件人事，不然他的3万大军还要继续忍饥挨冻。在他看来，十分艰难的问题在沈彻这里都能迎刃而解，再一次坚定自己的选择。时候不早，本将军这就安排人去运粮食。秦将军又将梁勇喊来，叮嘱他带一部人去运粮。梁勇看到沈彻和蓝洛洛，就像看到衣食父母一样高兴。不对，这就是他们的衣食父母。沈公子，沈夫人粮食在哪里？我们现在就去。得知又要去运粮，梁勇是一刻都不想再等，粮食得抓在自己手里才能踏实。见梁勇这么着急，沈彻和蓝洛洛同秦将军告别后，带着一众将士前往存粮之地。见到比上次还多的粮食，将士们脸上都笑开了花，眼前的可都是浓稠的大米粥，刚出锅冒着香甜气息的大白馒头。等沈彻和蓝洛洛回到沈家，就见不少人聚到吴佩瑜的房中，对着屋内的大火炕啧啧称奇。这用泥快垒起来的火炕真的有那么好？见沈彻和蓝洛洛，于浩忙迎上去，沈夫人，火炕盘好了，快来看看是不是你想的那样。蓝洛洛看过后点头，外观上和图纸没有区别，火炕靠墙的一边做了一个单独仅用于烧火取暖的灶坑，可以说是灶堂是隐藏在火炕底下，外面有一块铁板做成的门，与灶坑连接的另一面墙上开了一个碗口大小的孔，用于排烟。用的时候只要将里面的木材点燃后关上铁门即可，若是木材燃进屋内的人也可以足不出户添柴。阿明，你去搬些木柴进来，咱们试试效果。少夫人，柴早就备好，就等您回来验收呢。阿明连忙将门外放着的几根干柴拿进来，塞进灶坑。熊熊燃烧的火苗倒映在众人眼中，房间内蒸腾着一股热气。待木柴燃的差不多10余号，才将手放在火炕的另一角。热的是热乎的，因为高兴于浩没有控制住音量，说话声音比平时大了些。沈夫人，这火炕算是成功了吧？蓝洛洛又伸手摸了一下炕温，对，就是这样的。于大哥，恭喜你成功盘出第一个火炕。哈哈，还得靠着沈夫人的图纸，没有那么精致的图纸在下，连火炕是什么样子都不知道。不行不行，我现在要继续去盘其他房间的火炕。成功做成一件事，不仅能让人兴奋，还能让人上瘾。现在于浩正在盘炕的兴头上，手痒的他现在就要去做，10头牛都拉不回来的那种。娘，火炕盘好后还要经过多次的烘干和烧制，稳定性和耐火性足够强时才能使用。这个过程大约需要1个月的时间，这段时间咱们只能先住在厢房。这有什么？荒郊野外都睡过娘，还能挑剔睡觉的地方不成？这还不是为了以后咱们都能暖和和的过冬？火炕成功，大家都高兴，晚饭难免又丰盛了些。正当沈家人准备吃晚饭的时候，大门被人大力拍响。阿明开门后见是不受待见的张家人，便没好气地说道：“你来做什么？这里并不欢迎你。”小哥，沈公子在吗？劳烦小哥去通传一下，就说张毅求见。张毅心中一阵怄气，有钱人家的下人都比他们有派头。沈彻听到动静后早已走过来，张毅看到沈彻连声说道：“沈公子，沈公子，我们同意200两售卖所有老宅。”已经吃过大亏的人生怕沈彻反悔，得到所有屋主同意后，更是连饭都顾不上吃，便来沈家告知。好，明日一早去衙门办理过户手续。得到沈彻确定要购买的话后，张毅这才安心离开。赔偿银子凑齐，免除了张家人被官府发卖的危机。只要人还在，他们便还有东山再起的机会。只要他们还在石峰村生活，那些失去的东西总有一天会再回到张家人手中。回到饭桌，沈彻将要买下张家老宅的事情告诉家里人。吴佩瑜对此乐见其成，毕竟没人会嫌弃自己家大。晚饭后，蓝洛洛依旧去给张暮雪针灸。经过几次针灸，张暮雪的身体已经大好，现在都可以下床在外面小走一段时间。于浩则心中盘算着买地盖房的事情，心中一阵纠结后，有些脸红的开口：“沈公子，我们一家人不能一直在这里叨扰，我打算在村中买一处地方建宅院，能不能先借一些银子？不用多100两就行，我已经打听好，村中建个差不多的宅院，几10两银子足够。”于浩能感觉到自己的脖子都烧得慌，真是1分钱难倒英雄汉。第186章虎啸山。沈彻没想到于浩单独找他是为了借银子买地盖房，不过转念一想，他很理解于浩的心情。寄人篱下，哪怕主家人再和善通情达理，也没有自家来的舒服，不然怎么会有金窝银窝不如自己的狗窝这样一种说法。好，于兄稍等，我这边回房取银子。沈彻转身后露出一抹自嘲的笑容，于浩还真是看得起他。他一个事事都依靠媳妇的软饭男，
身上哪里有银子？他家的财政大权都是媳妇掌管，在他看来，伸手管媳妇要银子不丢人。洛洛，于浩想管咱们借100两银子买地盖房。蓝洛洛听后，直接从空间里拿出100两银子，他们家人少盖一座青砖瓦房，100两银子应该足够。等沈彻拿着银子出去后，于浩早就写好一张借据，公子，这是借据。于兄，你做事还真是一丝不苟，没想到连借据都准备好。知道于浩为人处事的性格，沈彻只好将借据收好。见借据放在沈彻的袖笼中，于浩才心中踏实接过那100两银子。在于浩看来，借银子写借据，这是天经地义的事情，有借据双方的权益都能得到保障。送走于浩后，沈彻便赶紧回屋。已经体验过夫妻乐趣的男人，一早便开始盼天黑。他现在急需去伺候房中的小娇妻。正当二人你侬我侬，气氛旖旎，沈彻准备大干一场的时候，房门被人轻拍，一道刻意压低的声音传进来：“爷睡了吗？有要事。”沈彻刚刚的满脸柔情蜜意，瞬间化作一脸冰霜。谁这么不长眼，关键时候打扰他的好事？若不是天塌下来的大事，咬牙切齿的话还没从牙缝里挤完，沈彻便被蓝洛洛从身上掀翻下去，赶紧穿衣服去看看。蓝洛洛随手抓起一件衣服扔到沈彻身上，自己也开始整理衣着。门外等着的飞扬挠了挠后脑勺，怎么听着主子的嗓音有些不对劲？莫不是主子染了风寒，以至于嗓音沙哑？还有怎么对他说话的语气又冰又冷？他也没做什么呢。片刻后，房门打开，还没待飞扬反应过来，他便被沈彻揪着一跃上了房顶。说吧，什么事？被抓、腾空、落地几个动作一气呵成。飞扬惊喜地看着沈彻，主子您的功夫精进不少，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厉害了？被主子惊艳到的飞扬一时没发现沈彻那阴沉着的脸，直到沈彻再次开口，他才忍不住打了个冷战。若是没有急事，便送你去暗卫集中营继续家训3个月。沈彻的声音就像冰块在寒风中碎裂的声音，清脆而寒冷。飞扬这才发现沈彻全身仿佛被冰霜覆盖，散发出一股冷冽的气息，尤其是正凝视他的那双眼，就像2道挂在屋檐下的冰凌。主子，属下几人在虎啸山深处发现一处山坳，有人在那里私自屯兵练兵。属下怕被人发现，并未深入，不过属下猜测里面的人数不下1000人。更在山坳附近发现一处铁矿，当中不断有人进出。主子，虎啸山距离禹州府不足300里，不知跟荣亲王有没有关系？事关重大，飞星等人还留在那里监视，只属下一人回来报信。迎着冷若寒冰的一双眼，飞扬顶着被冻伤的风险，飞快将他们的发现说出来。荣王是当朝皇帝沈泰一母同胞的亲弟弟沈荣，当年沈泰能坐上皇位，他出了不少力气。事成后，为了打消皇帝对他的疑虑，特意自毁容貌，自请封一个闲散王爷。新登基的皇帝自觉愧疚亲弟，特封沈荣为荣亲王，赐禹州为封地。沈荣也成为沈泰登基以来唯一一个活着且有封地的王爷。这么多年，沈荣一直安分守己的在封地，就连金城自离开后便未踏足一步。为此，太后一直对这个小儿子又牵挂又愧疚。如今飞扬等人在距禹州不远的山中发现有人私自练兵开矿，若说当中没有荣王的手笔，沈彻打死都不相信。屯兵、撕开铁矿，不管哪一项都是诛九族的大罪。哼，看来盯着皇位的人有不少。沈彻嘴角噙着一丝冷笑。这个重大发现成功平息沈彻被人打扰的怒火，眼见着沈彻身上的冷气消失，飞扬暗自松一口气。这波稳了，他不用返回暗卫营回炉重造。你先回房休息，等安排好家中，明日就出发去虎啸山查看。飞扬如释重负逃一般的返回房间。主子今晚太可怕，他还是头一次见到这么不一样的主子。回头还得要问问兄弟们，他是哪里得罪的主子。沈彻一人站在屋顶，抬头看着夜空星星点点，又是铁矿又屯兵，这目的不言而喻，就是不知道是哪个王爷还是皇子。回到房间，蓝洛洛听到沈彻所说，登时双眼冒光，正愁没有人手和武器，哪成想这都有人主动送上门。明天咱们就去虎啸山，让那些私兵和铁矿易主。蓝洛洛发现他现在已经深深喜欢上林元购，原本还想着再去京城逛一逛，看来只能从虎啸山回来之后再去。已经同飞扬说好，明日安排好家中便出发。沈彻宠溺地把玩着蓝洛洛的长发，就知道他的洛洛听到这个消息比谁都兴奋。随后画面一转，蓝洛洛二人出现在空间中，沈彻继续被安排去泡澡，然后练功。蓝洛洛则一头扎进药房当中，他要趁这个时间制作一些药丸，以备不时之需。山谷里的那些兵若是被坑蒙拐骗进去的，他们便将实情告诉众人，届时是留是走皆由他们自己定夺，只不过临走之前都会让他们吃下能忘记在深山这段时间的事情。若是那些人知道自己训练的目的是为主子谋取江山，那便不能怪他用些特殊手段让其易主。等到沈彻练完5遍功夫，蓝洛洛已经做好几10瓶药丸。洛洛别做了，趁着天没亮先睡一会儿。去虎啸山重要，
你的身体更重要。若是因为这个影响到你休息，虎啸山不去也罢。不用，还差一点就做完了。再说累了，这不有仙泉水吗？蓝洛洛继续搓着手中的药丸。见蓝洛洛没有要起来的意思，沈彻不得不强势的将人从药房拉出来，回到二人在空间里的房间。第187章，你要做什么？你要做什么？警告你啊，明天同飞扬去虎啸山可是要骑马的。蓝洛洛不知想到什么，脸色有些微红，不过一双手还是做出防御姿势。对上蓝洛洛那戒备又警惕的眼神，沈彻哑然失笑。媳妇儿，你在想什么？就是因为明日要骑马，所以才想让你早点休息。不过你若是不想早睡，有些什么想法，相公也是可以满足你的。沈彻做事就脱身上的衣服，你个管不住下半身的人，今晚睡地上。蓝洛洛抓起床上的枕头丢过去，被沈彻伸手接住后，连人带枕头一起搂住。睡地上哪有抱着媳妇睡舒服？安心睡觉，今晚不闹你。沈彻将枕头放回床上后，催着蓝洛洛去洗漱。蓝洛洛见沈彻眼神真诚不似诓骗他的样子，这才打消心底的顾虑去浴室。不过进去之后，便咔嗒一声将浴室门反锁上。沈彻这次总算做了个人，没有让蓝洛洛做高负荷运动。一晚相拥而眠的二人一直睡到天光大亮。早啊，媳妇儿！沈彻在蓝洛洛头上亲了一下，没什么比一早醒来看到媳妇儿窝在自己怀中甜睡更幸福的事情。沈彻感觉自己心中满满的塞的都是蜜糖，比蜂蜜还要甜的那种。这份宁静的甜美一定要持续到他生命最后一刻。早饭后，二人各自安排手里的事情。两人同时不在家中，最不放心的便是家人。沈彻留下飞影4个暗卫保护家中人的安全。爷，您和夫人只带飞扬一人怎么行？不如让属下和飞跃一同前往，让飞影和飞星留下保护老夫人。飞羽觉得石峰村这里比较安全，留下2个暗卫保护足够，反而沈彻他们去的地方比较危险，更需要多带几个人。不用，人少好行动，带着你们反而会误事。石峰村这里的安全同样重要。沈彻非常干脆地拒绝了飞羽的提议。可是飞羽还想争取一下，然后便被飞星捂着嘴巴拖了回来。听爷的安排，有少夫人在，没人能伤爷一根汗毛。不是跟你说过少夫人的厉害程度10个，咱们加一起都抵不过她一根手指头吗？飞星趁机又开始教育飞羽。这个二货憨憨，跟他说过多少次一个少夫人能敌千军万马，偏偏他就是不信。蓝洛洛将大鹏的图纸交给于浩，荒地修建大棚的事让于浩暂时负责。于大哥，盘抗的活可以先放一下，这个大棚要督促大家在这2、3日尽快建成。行，盘抗要用到的那些砖块还没有晒制好，正好趁这个空档去地里建大棚。说实话，沈夫人说的这个大棚，于某也期待得很，也想早日看到它的作用。于浩小心地将图纸收好，同二人寒暄几句，便去了荒地。蓝洛洛又拿出几张银票和10几串铜钱，娘，这些铜钱留着给那些村民每日发工钱，银票你们留着花。飞扬说，这次在深山中发现的几样比较特殊，我们可能要多留几日才能赶回来。蓝洛洛对吴佩瑜说了个小小的谎话，总不能说他们要去深山去搅了人家老窝，顺带发笔横财，只能告诉吴佩瑜，飞扬几人在深山发现一些没有见过的植物，他和沈彻去看一下，能不能带回来种植。吴佩瑜留下铜钱，又将银票推回来，这些铜钱娘留下，银票娘用不上，娘这里还有。穷家富路出门在外，你们身上要多带些银子。蓝洛洛不喜欢同人拉拉扯扯的推让，拿着银票便塞到吴佩瑜的手中，娘，给您就拿着，若是这次您不要，那以后洛洛便不再给您银子。没等吴佩瑜反应，蓝洛洛便飞快出了房门，一个跳跃骑坐在马身上。相公，我们快走，争取天黑前能到虎啸山。从石峰村到虎啸山中间还隔着一个朔州府，两地间相隔800多里。这个地方蓝洛洛没有去过，不能使用空间的瞬移功能，这次只能骑马过去，等去过之后，空间有了备案，才能实现下一次瞬移到达。可以说是辛苦一次，方便千万次。3匹马飞快地在官道上奔驰，骏马嘶鸣，蹄下生风，像是划过夜空的流星。耳畔是呼呼的风声，道路两旁的树木在视线中飞速后退。中途休息时，沈彻特意将飞扬支开，你去附近打几只野味。得到主子的命令，飞扬便去打猎。蓝洛洛趁机从空间取出一堆嫩草和3盆仙泉水，给3匹马吃喝。原本累得吐着舌头呼哧喘气的马闻到那股特有的清香，瞬间便有了精神。3匹马都围着蓝洛洛开始打转卖萌讨好，3只马头都凑到蓝洛洛跟前，想让他抚摸的，大有互相争宠的意味。不到1刻钟，飞扬便抓着2只野兔、1只野鸡回来，而那3匹已经吃饱喝足、恢复精神和体力的马，已经在附近开始悠闲散步。飞扬将野味在河边处理好后，蓝洛洛便接过烹饪的活，吓得飞扬差点将手里的兔子扔出去。少夫人，这活怎么能脏了您的手？还是数下来吧。你带调料了吗？蓝洛洛笑着问道。飞扬忙点头，带了，
属下都随身带着盐呢。没了？啊，烤这个不就散点盐就行了吗？飞扬不解，以往他们在山里烤野味都是这么做的，并不觉得有何不妥。沈彻嫌弃地从飞扬手中拿过野鸡和兔子，飞快地用树枝穿好架到火上，好好的野味都让你们糟蹋了，一边等着吃去吧。沈彻和蓝洛洛守在火堆边开始烤野鸡和兔子，飞扬有些傻眼，怎么主子将他的活都抢了？他该做什么？脑中灵光一闪，想到飞星说过的，跟主子在一起没事做的时候，要适当拍一下少夫人的马屁，保准主子听后心花怒放，比夸他自己还要得意。爷，没想到少夫人骑这么长时间马都不见疲态，这体力和耐力就是一般男子都自愧不如。少夫人真是女中豪杰，武能骑马，文能烤肉。飞扬夸赞蓝洛洛，沈彻与容有焉。他的洛洛那是天上的仙女，怎么能是那些凡夫俗子能比的？果然，飞扬从沈彻脸上看到那得意的笑容，飞扬心下一喜，没想到飞星说的是对的。第188章，心中一个咯噔，肉香气渐渐飘散开来。飞扬原本以为蓝洛洛也同他一样，只散一些盐完事，然后他便看到沈彻从一个小包袱中拿出好几个瓶瓶罐罐，学着点，这是蜂蜜，烤肉的时候刷上一层，能让肉的颜色更好看。飞扬就见沈彻拿着个小刷子，在兔子和野鸡身上翻来覆去地刷了2遍，这是孜然，能更好的激发烤肉的香气。沈彻抓着一小撮孜然粉，轻轻的均匀的散下去，那小味道一下就上来了。又见沈彻往上面又撒了几样他不知道也没见过的东西，四周都是那霸道的香气。飞扬都忍不住深吸几口气，只闻味道就知道这次的烤肉鲜美无比。这次真是便宜你小子，能吃到爷亲手烤的东西。沈彻先给蓝洛洛撕下一条兔子腿，才开始分割剩下的烤肉。烤鸡1分为2，分给飞扬一半，连带着那个缺了一条腿的烤兔子一同给了飞扬。肉到嘴里，飞扬才明白，以前他们真是白活白瞎东西了。怪不得飞星和飞影2个人跟着主子流放一路没瘦，反而胖了不少。怪不得2人整日给他吹嘘吃过什么好吃的。爷，飞扬以后绝对效忠爷和夫人，就为了这口肉，他就是宁愿死也不能背叛主子。蓝洛洛没忍住笑了出来，飞扬你可真出息，就为了口吃的便将自己卖了。飞扬忙吞下口中的肉，用手背擦了一下嘴角的油渍。夫人，您这话不对，就是没有吃的飞扬也是誓死效忠主子。飞扬和那些兄弟们生是主子的人，死是主子的鬼。说完话，飞扬拿着水袋灌了一大口水，没想到跟着主子出门，不仅烤肉好吃，连水都这么甘甜。去你的，谁愿意要你们的鬼？沈彻笑着朝飞扬扔了一根鸡骨头。短暂休息过后，3人继续出发，总算是在太阳落山前赶到虎啸山。虎啸山看名之意，因为山中有猛虎而得名。爷，看到那边的2座山峰了吗？那些私兵就在那2座山峰中间的山坳中，那山坳位置奇特又隐蔽，位于2峰中的半山腰，从山坳到山下还有1000多米的高度，深山密林中一般人都不会去到那里。蓝洛洛从布包中拿出一个高倍数且清晰的军事望远镜，放在眼前，开始观察那2座山峰。确实如飞扬所说那样，这个山坳四周环绕着崇山峻岭，山峰高耸入云，山势起伏不断。入墓地那条山谷狭窄而深邃，仿佛是一道天然的屏障，将这里与外界隔绝。至于在远处的，因为树木的遮挡便看不到，不过很明显，这里的确是一处地势险峻易守难攻的地方。蓝洛洛看完后，将望远镜递给沈彻。这个东西，沈彻在空间里见过几次，并不觉得有什么稀奇，但是对于飞扬那就不一样了。爷，这4是千里眼吗？飞扬激动的舌头都捋不直，说话有些大舌头，不过看着跟千里眼又不一样，这个多一个筒。这叫望远镜，是升级版的千里眼，能看得更加远更加清楚。你之前看到的千里眼在他面前都不值一提。听沈彻这样一说，飞扬更加眼馋手馋心痒痒，他也好想知道这个望远镜能看得多清楚，可是主子不给他，他不敢从主子手中抢。沈彻看清远处的地形后，才将望远镜交给飞扬。飞扬学着2人的样子，将望远镜放到眼前。一句兴奋的话从他嘴里冒出来：“娘滴个神哎，这看得可真清楚！那棵树上落着的鸟都能看清楚羽毛的颜色。”哦，在村里生活过一阵，飞扬多少都沾些村中老太太妇人们嘴里常出现的惊叹词。自觉失言的飞扬呵呵干笑几声，缓解自己的尴尬。主子，非凡还在山里等着，我们现在要进山去跟他会合吗？只不过山路难行，这3匹马怕是上不去，只能先留在这里。飞扬并不担心马匹会丢，马通人性，给他讲好利弊，找个水草丰富的地方，马儿便不会远离，即便是活动也是在附近，只要主人回来吹一声口哨，马儿便会出现。我们现在就上山，飞扬你在前面带路。蓝洛洛又对沈彻说道，正好测试一下你的轻功精进的程度。
飞扬找到一处水草丰盛的地方，将马匹安置好后，便施展轻功往前面飞奔带路。确定飞扬看不到后，蓝洛洛挥手将3匹马收进空间。哪里都没有空间安全。沈彻一把搂住蓝洛洛的腰，媳妇儿，你抱紧我，这次不让你处理，相公带你共赴云端。沈彻目光锐利如鹰，透过繁茂的枝叶，他看着前方的目标，那座巍峨的山峰，足尖轻点，借力飞起，在绯红夕阳的映照下，矫健的身影如同山间一道飘逸的烟。经过洗髓伐精之后，沈彻的轻功已到出神入化之地，只见他身体瞬间化作一道流星，在山间林野之间穿梭，身后树梢在微风中迅速倒退，仿佛是无声的惊叹。蓝洛洛低头，只见下面的山林变得如诗如画，一片片绿色的叶片在夕阳中跳动，犹如绿色的海洋。不过几个呼吸的功夫，先行一步的飞扬便被沈彻追上并且超过。飞扬震惊地看着带人飞行的沈彻，呼吸一滞，乱了脚法的飞扬差点被惊得从半空中跌落下去。主子什么时候练就的这么出神入化的轻功？此刻容不得飞扬多想，他只能拼命的运气加速，以争取赶上沈彻的速度。可惜不管他怎么努力，总是落后一大截。反斜杠轰，反斜杠！沈彻抱着蓝洛洛在山顶，一股强大的气浪瞬间扩散开来，但这二人却像没事人一样，稳稳地站在山顶，眼神坚定而炯炯有神。可怜后面赶来的飞扬，差点被这股气浪掀翻落崖，被沈彻伸手用内力给吸了回来。沈彻回望脚下广袤的山林，目光中满是自豪和满足。媳妇儿，刚刚刺不刺激？没让你失望吧？上课，切记不可骄傲，继续努力。蓝洛洛伸手抚平被风吹起的衣角。飞扬没理会二人的打情骂俏，他直奔和非凡之前发现的歪脖老松树，二人约好在那里会合。只是当飞扬找到老松树时，却没有发现非凡的影子，只在松树四周看到不少打斗的痕迹。飞扬心中一个咯噔。第189章幽灵蘑菇。飞扬在心中默念：非凡你可千万不要有事，然后将视线投向老松树最粗的那根树枝，只见上面有一长一短2道剑痕。爷，非凡出事了！飞扬语气哽咽，指着树枝上的记号让沈彻和蓝洛洛看，这是他们二人分开时约定遇险时留的记号。沈彻收敛起笑容，顺着飞扬指的方向看去，老松树周围脚印杂乱，剑痕刀痕在石头上随处可见。这些暗卫都是黄爷爷留给他的，总共才20人。每个暗卫从小便在暗卫营刻苦训练，经过层层筛选，才留下最优秀的20人。这些人不说是绝顶高手，就算是遇到功夫高强的人，那也是以一敌10的存在。沈彻眉头紧蹙，阴沉着一张脸。这些暗卫从小便对他忠诚，武力值更胜过旁人10倍100倍，而他更是将这些视为亲兄弟一般。非凡不会有事的，我们一定能将他救回来。虎啸山就算是龙潭虎穴，也要闯上一闯。本公子绝不允许你们当中任何一个人有闪失。现在他功夫精进不少，哪怕是江湖上最厉害的高手，怕也难过他10招。更何况还有洛洛这个比他还厉害的媳妇，他们夫妻联手足以踏平虎啸山，就算是绝地3尺，也要将非凡救出来。爷，非凡怕是凶多吉少，他若不是身受重伤，定不会被人抓走。飞扬脸上的神色黯然又伤痛。他们这些暗卫没有亲人，在残酷的环境下能从小活到现在的人，早都将彼此当作最亲最信任的人。若非凡真出事，相信其他兄弟们也一样难过伤心。蓝洛洛一脚踢在飞扬身上，给姑奶奶打起精神来，人我们一定要去救，活要见人，死要见尸。你要相信姑奶奶的医术，哪怕最后非凡还有一口气，姑奶奶便能将人救活。蓝洛洛语气凌厉又霸道。飞扬被蓝洛洛身上那吓人的气势吓得精神一振，双手握拳，身体不自觉地绷直。属下听命。3人开始商讨对策，主要也是在飞扬面前做做样子。经过一番商讨，决定等天黑后再动手。虎啸山背后的主子还不明确，蓝洛洛决定行动前先将沈彻和飞扬乔装打扮一番。飞扬眼睁睁地看着蓝洛洛从随身背着的布包中掏出一些他没见过的东西，让你们见识一下什么叫真正的易容术。蓝洛洛拿着东西开始在沈彻脸上涂抹，脸上的色号加深几个度，又用防水眉笔将沈彻的眉毛画粗。再经过一通涂抹，原本高挺的鼻梁变成又宽又扁还鼻孔外翻的猪头鼻，下巴上贴上一圈络腮胡，就连露在外面的双手都被蓝洛洛一通操作变得粗糙不堪。现在的沈彻俨然从一个风度翩翩的青年才俊变成一个粗糙丑陋的抠脚大汉。看看怎么样，满意吗？蓝洛洛递给沈彻一个巴掌大小的镜子。沈彻看到镜中人时，差点惊得他将手中的镜子扔出去。这么丑的人是我？沈彻一手拿镜子，一手指着自己。媳妇儿，你这易容术简直神乎其神，这模样别说他，就是他娘现在都认不出来。飞扬便简单多，本身他就黑，直接将眉毛加粗加长，
嘴角沾上一颗有一撮长毛的大黑痣。蓝洛洛又拿出一个仿真疤痕，让他贴在脸上。蓝洛洛给自己也是一身男装打扮，为了逼真，更是在脖子上按了一个变声器，一开口便是一个粗犷的男子声音。飞扬在一旁看得啧啧称奇，就连原本对非凡的担忧都化解不少。若不是他全程看着蓝洛洛大变活人，不然打死他都不会相信那个满脸胡子的男子是他们的主子。准备妥当，天色也暗下来，月黑风高夜，杀人放火时。媳妇儿，下面危险，不如还是……蓝洛洛抬手拍掉沈彻伸过来的粗糙大手，注意称呼，我现在是男人，你觉得两个男子搂在一起合适吗？沈彻想揽着蓝洛洛一起往下跳，被蓝洛洛毫不留情的拒绝。飞扬身体一抖，无法想象他和另一男子互搂是什么感觉，肯定全身都难受起鸡皮疙瘩的那种。一身黑色劲装的三人点足向山坳跃下去，三人手中都拿着飞爪锁，以防万一。身穿黑衣的三人同漆黑的夜色融为一体。三人落地的位置距离山坳中心地带还有不少距离。蓝洛洛闻到空气中有一丝淡淡的、不易被常人察觉的味道。飞扬已经表情悲痛，口中喃喃自语：若是没猜错的话，这应该是闻后能让人产生幻觉的毒气。人一旦中毒之后，便会陷入自己的幻觉中，或喜或悲，沉浸在自己的情绪中。若是没有解药，中毒之人便会一直在原地保持哭笑的状态，不吃不喝，直到生命耗尽。空气中有毒。蓝洛洛从空间拿出一颗解毒丸，趁着飞扬张开嘴要哭之际，飞快地将药丸弹进他口中。至于他和沈彻不需要解药，因为每日饮仙泉水的缘故，他们早就变成百毒不侵的体质。感觉到口中有东西，飞扬下示意的吞咽，药丸沾水即化。飞扬一个机灵清醒过来，爷，刚刚属下好像看到非凡被人削肉剥皮，你刚刚中了毒气，看到的那些都是假的，凭空虚幻的。沈彻沉声开口，同时仔细观察四周，只见空气中飘着一层淡淡的粉色雾气，并且这里没有一个人守卫，想必是那些人知道这些毒气的厉害，便没在这里设防。山坳位置特殊，一般老百姓为了安全，定然不会往深山里走，再加上山中有猛虎，这一带更是鲜有人出现。地理位置加上毒气，此处还真是一个在常人眼中看来绝对安全的地方。山林地方很大，三人迎着毒气一直往前走，这段路比较狭窄又崎岖，两旁是一人多高的灌木丛和野草，将三人的身形隐匿在其中。直到走出大约200米的位置，视野渐渐开阔起来。爷，你们看那里长着好多粗大的红蘑菇。只见那些红蘑菇有碗口大小，红色的伞面上有许多白点，随着蘑菇的颤动，那些白点正在往外噗噗地喷着粉气。蓝洛洛将想要靠近的飞扬拽回来，不想要你的小命了。没猜错的话，这是幽灵蘑菇，这便是毒气的来源。这种蘑菇有强烈的毒性，只要皮肤沾上一点便会致幻，误食会立即毙命。蓝洛洛拧眉，这些蘑菇明显是人为种植在这里的，这里应该有个用毒高人。第190章傀儡谷。二爷，这毒蘑菇还能人为种植？飞扬给蓝洛洛换了个称呼，男装的夫人称呼二爷比较合适。在他的认知里，蘑菇都是自生自灭，生长在阴暗潮湿、有腐烂枯木落叶的地方。蓝洛洛指着那一大片足有几百株的幽灵蘑菇，不然你怎么解释这些成片的毒蘑菇？这个地方可是进山坳的必经之路。飞扬拍了自己的头一下，他怎么能问这么降智的问题？难不成刚刚吸入毒气影响到他的脑子？蓝洛洛有心想将这些毒蘑菇销毁，碍于飞扬在这里不方便他出手，看来带着这么个人多少有些影响他空间的使用。我们快点离开这里，救非凡要紧。沈彻拉着蓝洛洛先一步朝前走去，飞扬紧跟其后。三人很快抵达山坳的入口处，透过夜色，沈彻和蓝洛洛都能清楚地看到不足2米的狭窄处做了厚厚的木门。爷，过了那个木门，往里就是那些私兵所在的地。飞扬小声地开口。沈彻点头，他已经能看到远处的那些照明用的火把。飞扬，你留着这里接应。飞扬点头，暗卫守则之一便是主子的话要绝对服从，主子说什么，哪怕是错的，他们也要照做。如今的主子已经不是当初那个傻乎乎需要他们暗中保护的人，就从主子那登峰造极的轻功看出，功夫绝对在他们这些暗卫之上。沈彻了无声息地跃上一棵大树，观察门内的情况。或许是因为太过放心，这里只有2个人守卫。这2人还十分散漫地坐在石桌旁吃肉喝酒，对话不断地传进沈彻和蓝洛洛的耳朵里。要我说，上面就是大惊小怪，这深山老林当中，晚上哪会有什么人来？即便是有人，也走不出那片毒气林。天天在这里守着，大晚上除了能听到野兽的嚎叫，连个鬼影都看不到。来，走一个，咱俩也就靠喝酒解闷了。沈彻从树上摘下2片树叶，倾注内力的树叶像2把利刃一样破空而出，在喝酒的2人还没反应过来的时候，便被锋利如匕首的树叶划过脖子，连声音都没来得及发出，2人便魂归西天。2人趴在桌子上，如同醉酒睡着一样。沈彻和蓝洛洛
越过木门，一路施展轻功向前疾驰。越往里走，地形越开阔，这中间竟然还有一个占地约有一个足球场大小的湖泊。月光如流水般倾洒在湖面上，被湖水轻轻托起，犹如一颗颗闪烁的珍珠。风吹树叶哗哗响，摇曳的树影在湖面上翩翩起舞。若不是时机不对，沈彻真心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浪漫又惬意、适合谈情说爱的好地方。那些人还真是会选。湖泊周围依山而建不少两层的木屋，不断有此起彼伏的呼噜声从木屋内传出。两人不约而同将目标锁定在中间那座最大的木屋上，别的木屋都漆黑一片，只有这座木屋还亮着微弱的烛火。洛洛，我们去那里。沈彻指着亮灯的地方，蓝洛洛点头之时，将沈彻放进空间，然后利用瞬移到达木屋上空。二人在空间内观察到木屋附近埋伏着不下10个暗卫，看来里面有什么了不得的大人物。房间内的对话也传了出来，那人还没就范吗？王爷，此人意志太过坚定，本国师的傀儡骨暂时还不能操控，只要再有几天时间，本国师相信此人定能为王爷所用。本王再给你3天时间，若是3日后还是不行，本王只能忍痛弃材。那家伙不仅功夫高，嘴巴又严，若是日后为我所用，绝对是一个强大的助力。傀儡骨，国师，王爷，洛洛，看来此事跟南疆人有关。真是没想到南疆国师都来了大许，还跟皇室中人有勾结。通敌卖国吃里扒外，怒极的沈彻一拳头砸在空间的树木上，被傀儡骨控制的人肯定是非凡。这群畜生，那个自称王爷的人并不熟悉，这声音还是第一次听到，想必是荣王沈荣无疑。我们先去救人，将人救下后再来收拾这些杂碎，是不是荣王等下便可知晓。蓝洛洛悄无声息地在房间内撒下一些粉末，确保屋内的人短时间内不会清醒过来，这样方便他们救人。蓝洛洛探出神识寻找非凡，神识探出去足有1000米的距离，总算是在距木屋800米远的山洞里发现非凡的身影。蓝洛洛直接闪现在山洞外，负责看守山洞的2个侍卫只觉眼前一晃，一个黑影嗖的消失不见。你刚刚看到什么没有？嗖的一下就没了。不是闹鬼了吧？2个侍卫吓得腿都开始打哆嗦。正巧这时山洞内再次传来一声惨叫，侍卫当即吓得跪在地上开始求饶：各位大仙饶命，小的什么坏事也没做过，只是奉命守着山洞看守那些犯人而已。大仙鬼仙饶命啊，小的们也是被逼无奈，为了活着才做这昧良心的事情。呱噪！蓝洛洛和沈彻出现在2人身后，一个手刀下去，2人便软了身子倒在地上。山洞内透着一股凉气，越往里走，扑面而来的恶臭袭击着人的感官，并且还有淅淅沥沥的滴水声从山洞里传出。2人一路走，就见里面关着不少人，无一例外都是一些青壮男子。这些人全都被绑着手脚，关押在一个大铁笼子里。救命！救命！放我们出去！蓝洛洛和沈彻心下明白，这些人估计都是被抓上山用来练兵的。不过2人现在一心都在非凡身上，只能先将非凡救出后再做打算。山洞尽头，只见非凡蓬头垢面，身上的衣服被鞭打得破烂不堪，手脚都被铁链锁住，铁链的一头深深钉在石壁当中。听到脚步声，非凡呸的一声大骂出口：怎么又换人了？老子告诉你们，死了这条心，老子就是死也不会跟你们狼狈为奸。有本事你们现在老子杀了！沈彻顿时红了眼眶，强忍着想要将这里一把火烧光的怒气。非凡，是我们来救你了。非凡听到沈彻的声音，猛然抬起头：主子是你吗？看清来人不认识，非凡自嘲一笑，那傀儡骨果然厉害，都能将一个陌生人错认成主子。沈彻此时还是易容的模样，忙一把扯下下巴上的胡子：非凡，你看清楚我是沈彻。说完便挥剑砍向铁链，只听哐当几声，铁链应声而断。非凡咚的一声跌坐在地上：主子真的是你，就知道你们会来救。话没说完，非凡便晕倒在地上。第191章解骨。此地不宜久留。蓝洛洛带着沈彻2人进入空间，当务之急是先将非凡身上的傀儡骨解掉。洛洛，你会解骨吗？沈彻看着被折磨得不成人样的非凡，十分痛惜。这才1天的时间，人就被打成这样，真不敢想，若是他们再晚来1天，会是什么后果。相公，你先给他喂一些仙泉水。蓝洛洛将手搭在非凡的脉搏上，开始诊断。还好非凡身上都是皮外伤，除了中骨之外，内脏没有受伤。晕倒是因为长时间没有进食，加上伤口感染所致。通过把脉确定非凡中的骨虫在右手小臂的位置，这个位置离心脏远，就是动手术取骨也十分方便。不过蓝洛洛打算试一下另外一个方法。蓝洛洛拿出碘伏、棉签、酒精这些东西，让沈彻给非凡处理伤口。相公，我去配解骨的药丸。临走之前，怕非凡中途醒来，蓝洛洛又给他打了一阵麻醉剂，能确保他睡上1个时辰。这点时间足够蓝洛洛配置打虫药。在蓝洛洛眼中，解骨很简单，再厉害的蛊虫那也是虫子，
没什么是一颗强效打虫药解决不了的。等沈彻处理完非凡身上的伤口，蓝洛洛的打虫药也已制作完成。20颗棕黑色黄豆大小的小药丸子被放在一个小白瓷瓶当中。见蓝洛洛从药房出来，沈彻便知道解药已做好。洛洛，药丸给我。沈彻冲着蓝洛洛伸出一只手。非凡现在昏迷，喂药还要将嘴扒开，沈彻可不愿意自己媳妇儿去触碰别的男子。把脉那是没办法的事，他不会。蓝洛洛没有沈彻想的那么多，听沈彻这样说，便打开瓶塞，将一颗药丸倒进沈彻手心当中，一颗足够，应该很快就会起效果。这些药丸用的都是空间里的药材，不论在品质和药性方面，都是外面那些药材不能比的。普通药材1-2天能见效，空间的极品药材可以说是立竿见影。沈彻将药丸给非凡喂下后，蓝洛洛便一直盯着蛊虫所在的位置看。几个呼吸的功夫，蛊虫便有反应。洛洛，那边是蛊虫吗？沈彻眼见着非凡的胳膊上鼓起一个剧烈抖动的小肉包，那鼓起的小包便是蛊虫感受到危险，想要换个位置逃命。只不过任凭他如何横冲直撞，也只能在原地打转。对，看来这蛊虫是受到药效影响，想要逃窜，可惜不管他钻到哪里，都不能避免被药死的结局。说话的功夫，就见蛊虫动作幅度越来越小，直到那鼓起的包消失，非凡的胳膊恢复如初，看不出一丝痕迹。沈彻伸手往刚刚鼓包的位置摸了一下，除了粗糙点，没有其他感觉，这就死了。洛洛，你快给非凡把脉，看看蛊虫死没死。蓝洛洛再次给非凡把脉，片刻后收回手，脸上带着如释重负的喜悦。蛊虫已死，非凡已无碍。洛洛，你确定蛊虫真的死了？沈彻不可置信的又问了一遍。见蓝洛洛点头，沈彻这才相信非凡的蛊虫是真的解了。若不是亲眼所见，他是万万不敢相信。世人眼中南疆蛊术神秘又独特，中蛊之人想要解蛊，那是难如登天的事情，除非下蛊之人亲自出手，不然只有等死的份。没想到别人眼中的难解蛊毒在他的洛洛手中，仅凭一颗药丸便可解决，就像打破一个鸡蛋那般容易。这让沈彻如何不激动？惊喜欲狂的他一把抱起蓝洛洛，原地转了一圈。猛然间，他又想到一个问题：洛洛，那死了的蛊虫会一直留在身体当中吗？不会，等非凡出宫时便会排除体外。蓝洛洛好心的将药丸配置成可以将体内的寄生虫可以绞杀成肉眼看不见的状态。沈彻这才放下心来，怕外面等着的飞扬担心，蓝洛洛带着二人出了空间，直接出现在距离飞扬不远的地方。飞扬此时正警惕地看着四周，忽然只觉不远处闪现2道黑影，全神戒备的他刚要发出进攻，就听到熟悉的声音：飞扬，是我们。飞扬这才收起武器，一个飞身落到3人面前。咦，非凡怎么了？飞扬从沈彻手中接过昏迷的非凡，受了一些皮外伤，不过不要紧，刚刚解蛊，给他打了一些麻药，药效还有1个时辰才能过去。你这里照顾他，里面还有事情没有办完。沈彻交代好，飞扬便又和蓝洛洛一同返回山坳当中。看着很快消失不见的身影，飞扬心中一阵感叹，他们主子这功夫最近真是精进不少，那速度和内力远远甩他们这些暗卫好几个层次。那流星般的速度，刚刚都差点让他认为3人是凭空出现的，也不知道主子得了哪位高人的指点，可要羡慕死他了。再看非凡的一身伤，飞扬便恨不得杀进去，将那些虐打非凡的人大卸8块。二人直奔里面的粮草库，养这么多私兵，里面肯定有很多粮草。本着贼不走空的原则，蓝洛洛一阵收，凡是看得见能用到的东西，全部收入空间。沈彻第一次见到蓝洛洛大显神通，眼见着成堆满仓库的粮食眨眼间消失不见，说不震惊那是假的。饶是沈彻已经做好心理准备，还是露出目瞪口呆的表情。粮仓，各种武器，那是一丁点都不剩。两人直奔木屋去招呼自称王爷国师的2个人。木屋内，只见一人趴在桌子上，一人倒在地上。让沈彻和蓝洛洛没想到的是，屋内的2个人竟然是2个年轻人，看年龄均不过才20出头。蓝洛洛先将屋内值钱的东西一阵搜刮，就连2人身上都没放过，哪怕只有几两碎银也不嫌少，可以积少成多。毕竟他们背后还有几万大军要养活。不是说荣王比皇帝小3岁吗？这么年轻，怕不是荣王吧？还有地上这位国师，不应该都是白发飘飘、自诩清高的老道士吗？蓝洛洛对2个年轻人的身份产生了怀疑。沈彻细看坐着的年轻人，这人他不认识，不过眉眼间倒是有1-2分同皇帝有相似之处。沈彻拿起桌上的茶壶，对着男子的脸便泼了下去。蓝洛洛也同样拿着茶杯泼向地上躺着的人。第192章，他的眼神好可怕，都吓到人家了。在冷水的刺激下，沈明轩挣扎着睁开沉重的眼皮，察觉到鼻尖传来一阵痒意，伸手一摸，带下不少茶叶残渣。哪个大胆的敢用茶水泼本？你们是谁？沈明轩看着眼前的沈彻和蓝洛洛，顿时坐直身体。
自称国师的哈桑也从地上爬起来，一只手伸向怀中，同时扯着嗓子开始大喊：“来人，有刺客！”沈彻飞起一脚，将人踹得踉跄2步，扑倒在前面的书桌上。这一脚力气很大，不仅踹到哈桑，连带着书桌一同被撞翻。倒霉的沈明轩被哈桑和桌子一起压得倒在地上，他成了垫底的那个。惨叫声从沈明轩的嘴里喊出，可惜外面的暗卫已经被沈彻、蓝洛洛暗中解决，就算他喊得再大声也是无用。闭嘴！再喊信不信割了你的舌头！沈彻掷出一把匕首，锋利的匕首擦着沈明轩的耳朵，插在地上。沈明轩死死咬着嘴唇，生怕自己再发出一点动静，眼珠子看向耳边的匕首，差一点他的脑袋就被钉在地上。极度的恐惧之下，沈明轩一时控制不住自己，双腿间不自觉流出一股带着味道的液体。哈桑后背被踹了一脚，一只手还保持着在怀里掏的姿势，压在桌边，手臂处传来一阵钻心的疼痛，冷汗不断从额头冒出。连踹他的人都没看清长什么样，就有一条手臂先行阵亡，他的右手骨折了。都老实站起来，问你们什么老实回答，谁再敢耍花招，直接送你们上西天。伴随着2声轻响，沈彻搬过2把椅子放在中间，他和蓝洛洛两人稳稳当当地坐在椅子上。哈桑忍着胳膊上的疼从桌子上爬起来，转身就用阴毒的目光盯着坐在椅子上的2个人，胳膊传来的疼痛让他的面部变得扭曲又狠辣。你们伤了本国师，我师父是不会放过你们的，你们就等着接受我师父的折磨吧。哈桑说话的语气低沉又阴冷，旁人听来就像恶鬼在锁魂一般，可惜他的挑衅对象不是一般人。这些在他看来极具威胁的话，在沈彻和蓝洛洛听来不过就是一个笑话。老大，他的眼神好可怕，都吓到人家了。蓝洛洛此时是一身男装，声音通过变声器发出来，同一个男子的嗓音无异。落在哈桑眼里，就是一个看着文弱的娘们唧唧的男子，在跟一个长满络腮胡的狂野糙汉撒娇。哈桑脑子里闪现出一副娘炮被糙汉压下身下的画面，还没等他嘲笑这是2个兔儿爷，眼睛又是一阵剧痛传来。沈彻凭空手指轻弹之后，哈桑的左眼球被强大的内力震碎。沈明轩刚从桌子下爬出来，就看到沈彻的手指移动之后，哈桑便开始惨叫起来：“你们是什么人？是怎么进来山谷中的？”沈明轩双手紧紧抓住桌子的边缘，指节因过度用力而变得惨白，因为恐惧一开口便牙齿上下打颤，紧绷着的身体就像一根即将断裂的琴弦，他甚至可以感觉到自己身上的每一根神经都在颤抖，仿佛在恐惧的旋律中跳跃。他想站起来，却发现腿软的用不上力，那股深深的恐惧感像一条冰冷的蛇盘踞在他的心头，他无法抑制腿部的颤抖。应该是我们问你才对，你是谁？他又是什么人？你们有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还有山洞里那些被囚禁的人，木屋里的那些人。一连串的问题盘旋在沈明轩的脑子里，他低着头，眼神一阵闪烁，盘算着如何回答。友情提示，你最好想清楚了再回答，说谎是会被雷劈的。你要不想说也行，没有利用价值，那就直接弄死了事。蓝洛洛不咸不淡的又补充了一句。思索过后，沈明轩决定缴械投降，生死之间他选择生，他还年轻，还没活够。是不是本？我都说了，你们便放我离开。沈明轩没忘记给自己争取活命的机会。这2个人不知道是怎么冒出来的，事发到现在这么长时间，他的那些暗卫一个都没有出现，想必都已经遇难。他的功夫连个护院都不如，平日里拽得跟个258万一样，全凭他的身份和暗地里有保护的人。现在那些人都没了，他不想死就只能低头。他爹说过，识时务者为俊杰，大丈夫想要成就大事就要能屈能伸，现在就是他屈的时候。只要你说的都是实情，可以放你离开。蓝洛洛答应了沈明轩的要求。好，只要你们不杀我，便把知道的都告诉你们。其实我是荣亲王嫡长子沈明轩，被你们伤的人是南疆古师哈桑，他可是南疆1等1的阳谷高手。山洞的那些人都是我们利用各种手段哄骗进山的，目的是将那些人控制住后为我所用。山谷中目前有1000多人，每日他们就是在谷中训练，不能离开山谷一步，目的就是他日辅助我父王起兵杀回京城。父王说黄伯伯已经在皇位上做了10年，却毫无建树。黄伯伯的几个儿子也个个不成器，没一个有帝王之相。为了防止沈家江山落入外人之手，父王便决定在谷中练兵，为的是将来能坐稳江山。沈明轩一五一十将自己知道的事情说了个底朝天，将荣亲王的心思卖得干干净净。沈彻和蓝洛洛忍着想笑的冲动，有这么怂包又少根筋的儿子，荣亲王能成事才怪。2人没怀疑沈明轩话语的真实性，因为同之前的猜测相差无几。不过蓝洛洛倒是对哈桑的身份有所怀疑，他有些不信南疆国师就这么点本事。哈桑又成为2人盘问的目标。南疆国师到现在还在隐瞒你的身份吗？若是南疆国师像你这般平庸，那弹丸小国也不至于能蹦跶这么久。
哈桑的小暴脾气一下被点燃，忍着身上的疼痛大声喊道：技不如人，哈桑认栽！你们可以侮辱哈桑，但是不可以侮辱我南疆。蓝洛洛真想给哈桑鼓掌，没想到这还是一个很爱国有节操的人。哈桑疼得吸了一大口气，继续开口：不错，本公子不是南疆国师，而是国师的四弟子。什么？你不是南疆国师？你为何要冒充南疆国师的身份？沈明轩听哈桑自曝身份不淡定了，合着他们被这个人骗了这么久。第193章，会不会后悔有你这么个笨徒弟？哈桑狰狞着一张满是鲜血的脸，只怪你们这些大许人太笨太武断，轻易就相信人。原本我想说是南疆国师的四弟子，凑巧说到南疆国师时打了个喷嚏，你们便误认为我是国师。既如国师身份能带来更多方便，为何不用？你们自己认错人，还能怪别人了？沈明轩不甘心他们被哈桑骗得团团转，扬起拳头便冲着哈桑挥过去，打死你个这个骗子！奈何哈桑可不是吃素的，即便是断了一条胳膊，瞎了一只眼，也一脚给沈明轩踹了个后滚翻。你一个小小的荣王世子，不也自称本王？哼，乌鸦笑话猪黑。话说出口，哈桑感觉哪里不对劲，却又说不出来。这句话还是他到大许后看别人吵架学来的，他觉得用来怒斥沈明轩很是合适。沈明轩在地上打了2个滚后，正好滚到沈彻的脚边。没脑子的怂货，野心倒是不小，自称王爷，这是想要谋你老子的位。果然是上梁不正下梁歪，老子想谋反儿子，也想篡位，真不愧是父子俩。沈明轩不敢反驳沈彻的话，却还想着去打哈桑一顿出气。就在他从地上爬起来，摆好架势，想再冲过去时，被蓝洛洛阻止。都给大爷老实点，你俩一个乌鸦一个猪落到猎人手里，还想翻出花？还是想想自己还有什么没有交代清楚？被蓝洛洛这一通呵斥，哈桑才反应过来，刚刚他连自己一起骂了，还骂自己是猪。这些大许人真是狡诈，骂人的话里还能有这么多的弯弯绕绕。不像他们南疆人淳朴善良又心思简单，有什么都是摆到明面上，一是一，二是二。骂人也是明明白白，没有隐晦。蓝洛洛没理会哈桑脸上不断变换的表情，忍着想笑的冲动继续盘问：你还对多少人下过傀儡蛊和其他不同作用的蛊？提到傀儡蛊，哈桑脸上浮现一丝狞笑。那个意志坚定、功夫高强的男子是你们的同伙。哈哈，中了我的傀儡蛊，除我之外无人能解。想要你们的同伴活命就放我离开，母蛊可是在我手中，只要我操纵母蛊对子蛊发出自杀信号，你们的同伴必死无疑。哈桑用另外一只手伸进怀中，想要取成放蛊虫的瓷瓶，哪知怀中空无一物。哈桑脸上出现一丝慌乱，他的蛊虫怎么都没有了？你在找这些吗？蓝洛洛手中拿着7、8个小瓷瓶，在空中晃悠几下。傀儡蛊母蛊是这个吧？蓝洛洛拿出其中一个，别问他怎么能判断哪个是控制非凡的母蛊，问就是哈桑在瓶身上都贴着蛊虫的名字，这个习惯很好，避免了哈桑被蓝洛洛刑讯逼供。蓝洛洛将其他瓷瓶放回布包，又顺便掏出一个燃气喷火枪，来见证一下你的蛊虫怕不怕火。瓷瓶打开，在母蛊飞出瓷瓶的一瞬间，喷火启动，傀儡蛊母蛊弹指间便被红色的火焰包围，都没等他逃回瓷瓶，便化作一只烤熟的虫子。一股烧焦皮毛的味道飘散开来。啊，不要！哈桑脸色巨变，表情凝固在了难以置信的震惊之中，一双眼睛瞪得溜圆。这是他好不容易才练成的傀儡蛊，耗费他大量精力和物力培养的傀儡蛊，就那么眼睁睁地看着被烧死。哈桑感觉自己的心都在滴血。你竟然烧死我的蛊虫，你就不怕你的同伴也一起毙命吗？哈哈，我的蛊虫有人陪葬，也算没白死。啊，看来你也没聪明到哪里去，怪不得蛊术不精。大爷能杀死母蛊，肯定是因为子蛊已死。真是笨，就你这智商，就适合在你们南疆那弹丸之地窝着。你说，你的国师师傅会不会后悔有你这么个笨徒弟？蓝洛洛毫不客气地给了哈桑一个嫌弃的眼神。你还没回答大爷的问题，还给哪些人下过蛊？哈桑剩下的一只眼开始上下翻动，他打算利用剩下蛊虫保命。他若是全交代清楚后，怕是要将性命留在这里。为了活命，他只能强撑着撒谎。那些蛊虫早就被下到不同人身上。我若死了，你们便不知道是何人中蛊。哈哈，你们不能杀我！哈桑张着大嘴狂笑。蓝洛洛瞅准时机，将一颗毒药弹进他的嘴里，感受到口中进了异物，哈桑的笑声戛然而止。你给我吃了什么？剩下的一只手飞快地去抠嗓子，却什么都没抠出来。入口即化的毒药而已，赶紧交代问你的问题，说不定大爷一高兴可以不让你那么痛苦。哈桑已经开始惨叫起来，身上各处传来痛感。尤其是内脏像被大手抓住撕扯掰开揉碎了一样疼，他脸色开始变得苍白，浑身颤抖，冷汗如珍珠般滚落下来。疼痛难忍的哈桑猛地摔倒在地，身体如波浪般翻滚，口中发出凄厉的嘶吼，指甲深深地刺入手掌，血液顺着手腕滴落。
他的心脏如同被重锤击打，跳动得越来越快，越来越无力，仿佛正在逐渐走向死亡。我是不会说的，就算疼死也不说。哈桑从牙缝中艰难地挤出一句话。蓝洛洛从布包中抓出一把瓜子，还很贴心地给了沈彻一把。老大，如此美景，咱们边吃瓜子边欣赏，看他能坚持到什么时候。1刻钟后，哈桑的嘴唇被咬出了深深的血痕，眼中满是恐惧和绝望。现在的他疼得全身汗湿，像是被困在黑暗中的野兽，寻找不到任何逃脱的希望。呼吸变得越来越急促，越来越浅薄，仿佛每一次呼吸都变得异常艰难。我说，看着哈桑的凄惨模样，沈明轩十分庆幸自己的识物，还是他有远见，将自己知道的事情都交代得一清二楚，免除这蚀骨之痛。现在他再一次确定，这个南疆人确实是笨，好汉不吃眼前亏的道理都不懂，活该他被喂毒药。蓝洛洛再次给哈桑弹进一颗药丸，只要下肚，那些疼痛也随之消失。被疼痛折磨的人像一滩烂泥一样趴在地上，身上没了疼痛，哈桑这才有气无力的开口：“我来到这里后，只下过一只傀儡蛊，其他蛊虫还没找到合适的人选。养蛊不易，任何蛊虫对于养蛊人来说都是十分珍贵的。若不是见那男子武艺十分高强，想收为己用，我也不会使用傀儡蛊。”第194章，这个山头从今天开始换主人。得到想要的答案，知道目前再没有其他人中蛊，蓝洛洛再次拿出喷火枪，打算将那些蛊虫全部烧死。这些虫子留着都是祸害，还是全部烧死的好。哈桑想要阻止，却已然来不及，那可都是他辛苦培育出的宝贝。谁成想才到大许多久，他不但重伤，连带着那些蛊虫都化为灰烬。此时他十分后悔来大许帮助荣亲王筹谋起事的决定，哪知更让他后悔的事情还在后面。人没了利用价值，又是宿敌南疆人，沈彻抽出长剑，在哈桑惊恐的目光中一剑结果了他的性命。送你回南疆，记得来生一定要好好做个人。连求饶的话都没来得及说，哈桑便命丧黄泉。沈明轩要吓死了，哆嗦着身子缩在角落。你们不是答应放我们离开吗？是答应放你离开，只不过离开的方式也有很多种，这样躺着离开也是离开，你说是不是？蓝洛洛玩味地看着沈明轩。沈明轩点头又摇头，求求你们不要杀我，只要能活着，我给你们钱财，很多很多钱财。我父王，我爹有很多奇珍异宝。蓝洛洛心想，你答应的钱财能有多少？你爹能不能赎你，还是个未知数。你爹的钱财他自然要，还是一件都不留的全要。自己动手丰衣足食，自己能做的事，他绝不会劳烦他人。在沈明轩期盼的眼神中，蓝洛洛同样也给他喂了一颗药丸。既然你脑子不好，那就干脆别要了，做个开开心心的小傻子也挺好。蓝洛洛说完，还意有所指的看了沈彻一眼。沈彻感觉自己有被冒犯到，还是证据确凿的那种。你说这是不是没要你的命，让你活着离开了？你爹的儿子们一个个都变成痴傻，你说他还会不会继续谋反？解决完这2个人，剩下的就是那些被哄骗进山的人，还有山谷中负责练兵的荣王派来的人。山谷中荣王府的人有10几个人，便是这些人负责训练士兵，掌管着他们的生死大权。天亮后，有人来找沈明轩议事，看到房间内已经变硬了的哈桑，还有疯疯癫癫的沈明轩，便意识到出了大事。来人，快来人，出事了，世子出事了！随着一声声的大喊，剩下的荣王府的人全部聚集到沈明轩的房间。南疆国师死了，荣王世子痴傻，荣王府众人明白他们摊上大事了。昨晚他们明明什么动静也没听到，什么异常也没发现，事情怎么会发展成这样？世子，其中一人上前扳着沈明轩的肩膀，试图将其唤醒，换来的却是沈明轩冲着他傻乎乎的咧嘴大笑。哈哈，肉，吃肉！啊呜一口，沈明轩张嘴咬在他的胳膊上。被咬的人倒吸一口冷气，忍着疼痛没有将人甩开。世子变傻，他们这些人估计都会成为荣王发怒的刀下魂。同性命相比，被咬一口根本算不上什么事。回去告诉你们主子，他通敌叛国谋反的事情败露，这个山头从今天开始换主人，是大爷的了。沈彻和蓝洛洛不知何时站到这些人的身后，听到身后传来的声音，众人转过身子，一个个像愤怒的狮子般目光不善地盯着2人。你们是何人？世子变成这般都是你们做的？说话的人声音如同黑夜中的狼嚎，冷酷狠厉。突然一阵寒光闪过，男子手中的剑刺向沈彻和蓝洛洛，兄弟们一起上，活捉这2个贼人，给世子报仇。为首的男子一声令下，其他人纷纷拔出腰间的长剑大刀，以惊人的协调性迅速形成一道看似坚不可摧的进攻。10几样兵器朝着2人面门扑来，招招直逼要害，刀光剑影交织在一起，一时之间让人眼花缭乱。他们知道，只有将这2个罪魁祸首抓住，他们在荣王面前才能有一线生机。沈彻眼神一凛，
这些人显然都抱着必死的决心，然而他并不惊慌。二当家的你让开！沈彻拔剑的功夫，不忘提醒蓝洛洛一句。没办法，身份不能暴露。蓝洛洛十分配合地退到一旁，正好他也想见识一下空间出品的幻影剑法的威力。只见他手中长剑轻舞，使出一招云淡风轻，以柔克刚，轻巧地化开了近在眼前的围攻。紧接着，他立刻反攻回去，剑招一变，画出万千光华，正是幻影剑法的一记杀招漫天剑雨。此招一出，对面的众人被无法躲避的剑雨笼罩，啊呀的惨叫声不断响起，所有人都被剑气所伤。最严重的当属为首的男子，一条胳膊其间被剑气削断，一条断臂被抛到高空，又重重砸在地上，断臂处血流如注，其他人也不同程度地喷出一口老血，空中不断有点点血雨飘落。为首的男子一手捂着断臂，因为疼痛，双眼充斥着血色。兄弟们跟他拼了！大家都明白，现在不拼落到龙王手中，他们会更加生不如死。被酷刑折磨的恐惧支配着众人，再一次发动凌厉的攻势。这次大家都抱着赴死的决心，每个人都使出自己的杀招，将内力全都灌输在兵器之上。剑气所到之处，屋内的物品摆件全都应声而裂变成粉碎。想死那便成全你们！沈彻使出一记烈火焚天，剑气之下，木屋都发出咔咔断裂的声音。离得最近的8个人全被剑气割喉，一招毙命。剩下的7个人也是重伤倒地，口中不断的往外吐鲜血。你们几个带着这个傻柿子回去告诉龙王，若再有人踏进山谷，一步格杀勿论。沈彻冰冷的语气让人不寒而栗，每个字音都像是从深渊中挤压出来的寒气，让人感到胸口仿佛被重锤击中，心跳瞬间停滞。沈彻站在中间，像一个无法逾越的高峰，让他们望而生畏。更让人恐惧的是他身上散发出的那一股威压，就像是漆黑的夜空，深邃而广阔，让他们在无法抵抗的同时也无法逃避。活着的人心中不禁猜想，这人到底是何身份？那一身泰山压顶的气势比龙王还要更甚。不过容不得他们多想，互相搀扶着拖着躲在墙角吓得哇哇大哭的沈明轩仓皇下山。第195章，他的地盘。荣王府的人全部离开，剩下的就是那些被诓骗上山的人。在安顿那些人之前，沈彻和蓝洛洛先去同飞扬非凡会合。此时非凡已经清醒，知道自己是被主子救出后，便一直沉默不语，直到看到沈彻和蓝洛洛平安归来。非凡主动跪在2人面前求责罚：爷，属下办事不力，被人算计，属下请求重回暗卫营训练。非凡将自己被掳归咎于学艺不精，这是怪不得你，当时你也不知道他们身边有会蛊虫的南疆人，更在毫无防备之下中了傀儡蛊。你应该感谢夫人，是夫人给你解了身上的蛊虫，以后出门做事打起12分的精神，切不可再被人算计。沈彻并未怪罪非凡，示意他起来。非凡自知羞愧，冲着蓝洛洛便磕下去。非凡谢夫人救命之恩。非凡只觉自己的脸烧得慌，幸好他皮糙脸黑，让人看不出他脸红。起来吧，给你个将功赎过的机会，要不要？要，别说将功赎过，就是爷和夫人让非凡现在去死，非凡也绝不皱一下眉头。沈彻和蓝洛洛对这个山谷很满意，外面看是层峦叠嶂的高山，内里却是另一番天地。山谷内有湖泊，而且还是流动的活水，可以解决水源问题。更关键，蓝洛洛发现这里虽然地处深山，却因为四面有高山环绕，温度比外面高出不少。同时山谷内也不缺阳光照射，除去那些人训练的场地，还有很多没开发的平整地带。2人决定将此处作为他们的秘密基地，训练一支属于自己的秘密军队，人数不用多，有500人就行。蓝洛洛决定用现在培养特种兵的训练方式，将选中的人打造成一支能以1敌100的精锐部队。同时那些尚未开发的山谷，他打算将其开发出来种植粮食，让生活在山谷中的人能自给自足，让那些选中的人在训练的空闲时间进行农业生产，以补充日常所需，同时增加山谷中人的收入和稳定士气。不过这些暂时都不重要，现下他们要做的是山谷中那些被诓骗进山的人如何安置。回去之前，蓝洛洛将那些毒蘑菇全都连根拔起后集中销毁，他的地盘不需要这个害人的毒物。飞扬非凡，你们2人去那边的山洞，将里面的人都带到训练场。蓝洛洛给2人分派了事情去做。山谷中训练场聚集了不下1000人，整个场面乱糟糟的。因为一觉醒来，大家发现整日拿着鞭子督促他们训练的全都消失不见。今日怎么没见那些官爷？既然现在没人看管，不如咱们跑吧。跑？你往哪里跑？没等你跑出山谷，便会被那些毒蘑菇毒死，即便没被毒死，也会被猛兽吃掉。被人泼了一盆冷水，说逃走的那个男子耷拉下脑袋。当初他们进了山谷后，不是没人想着逃跑，只是哪次都没有人能成功逃脱，不是死在毒气中，就是进了野兽腹中。侥幸被抓回来的人，
便会被那些人当着众人的面毒打后再杀死，杀鸡儆猴。在死了几个人后，便无人敢逃跑。说不定是他们故意没有出现，想看看我们的反应，千万不要中他们的奸计，能活着比什么都重要。还有厨房那边惊呼过后，负责做饭的人全都瑟瑟发抖地跪在地上，双手合十，对着天空嘴里不断念念有词。那些做饭的家什和粮食一夜之间全都没了，这是太邪乎，不是闹鬼就是遇上大仙。沈彻和蓝洛洛从天而降，一道中气十足的男声盖过那些熙熙攘攘的声音，大家都安静，那些欺凌你们的人已死。二人落在训练场的高地，一时间吸引了所有人的目光，现场鸦雀无声，无人再说一句话。恶人已死，现在你们都是自由身，若是想离开山谷，随时可以走。底下的人听到可以离开，又开始七嘴八舌议论起来，不断有人大喊出声：我们真的可以离开吗？如何能证明你们说的是真的？将我们抓上山的是什么人？你们又是何人？如何能让我们相信？上千人一同问话，场面闹哄哄的堪比菜市场。沈彻摆手示意大家停下，又用内力将话传到每个人耳中。木屋中还有几具尸体，你们可以派人去将那些人的尸体抬出来，便可知道真假。这些人被荣王的人分成10个小队，每个队都有一个小的领头人，相当于军队中的百夫长。这时10个百夫长从队伍中站出来，他们代表众人去木屋一探究竟。直到看到那熟悉又让他们胆颤的人真的乐无声息地躺在地上，他们才彻底相信沈彻说的话都是真的。尸体被抬出来，高台之上摆了一溜的死人，众人相信他们真的从魔掌中解脱。沈彻再一次开口，这些都是荣王府的人，荣王勾结南疆，通敌卖国，意图颠覆大许江山，此等乱臣贼子人人得而诛之。你们不过是被诓骗进山的无辜百姓，与谋反无关。若是有人想离开，我们便会安排人护送你们下山。至于你们担心的毒蘑菇，也已经被铲除，不会再危及大家的性命。想下山的百姓现在便可以站到那个位置。沈彻用手指着自己右边的空地，场面又开始变得有些热闹，不少想要离开的人已经行动起来。沈彻右边已经站了不少人，脑子活泛的人已经开始思索沈彻话里的意思。他说的是想下山的，若是有不想下山的，是不是会另做安排？恩公，若是不想离开的人该如何安排？我们当中有不少逃荒出来的难民，下了山他们一样无家可归。那10名小头头中站出一个人，问出了不少人心中的疑惑。此人名为高大壮，人如其名，长得高高大大，是个身材十分魁梧的汉子。他便是难民被哄骗上山的。当时在禹州城门口，有人告诉他们山上有一处难民安置点，每日能让他们吃饱喝足，有屋子住。上山的条件就是能听从主家的安排，每日在山上训练，将来为主家办事。处在生死边缘的难民哪里能经得住这样的诱惑？当时在他们眼中，没什么比能吃饱饭重要。就这样，城门口的大几百人便跟着上了山。哪知上山后却是另一副光景，有饭但是吃不饱，每日还要承受高强度的训练。偶然当中，他们听到主家谈话，才知道训练他们是为了谋反。谋反可是诛九族的大罪，因此不少人才萌生了出逃的心思。第196章卖身契。这个山谷以后归我们管辖，留下的人将来会安排在山谷中种地。不过我们需要的是绝对忠诚之人，留下的人需要签卖身契。说到签卖身契，沈彻故意停下里，他想看看这些人的反应。不出所料，又有不少人站出来，他们不想一辈子给人当牛做马。同时人们还在小声议论，该不会是从一个火坑又跳到另一个火坑中，好不容易有下山的机会，无论如何都要抓住。高大壮站在沈彻面前，我高大壮愿意跟随恩公，我签卖身契。他的家人在逃荒过程中都死了，了无牵挂的人在哪里都是一样。有高大壮开头，那些没了亲人或者同家人一同被骗进山的人都要签卖身契留下来。最终留下来愿意签卖身契的有300人，他们本就是一辈子靠土地为生，同每日拿刀拿枪训练相比，还是锄头铁锹比较亲切一些。蓝洛洛拿出几个瓷瓶，里面是能让人失去部分记忆的药丸，这些药丸是为离开的人所准备。离开之前，你们将这颗药丸服下，可以让你们忘记在山谷中发生的事。大家可以放心，不会给你们以后的生活带来困扰和不便。人群中有人不满嚷嚷了出来，你怎么能保证这些药丸不是毒药？万一你们跟他们一伙想要杀人灭口呢？你说没有其他作用，就真的没有吗？药是你的，还不由你随便怎么说。对啊，万一是毒药，他们这些人岂不是都死了？让他们吃毒药可不行。准备离开的人群又开始不受控制，变得嘈乱。沈彻对着一块8仙桌大小的石头轰出一拳，只见石屑纷飞，大石在众目睽睽之下化作粉末。人群再次变得安静，不少人摸上自己的脑袋。同坚硬的大石相比，他们的头好像更加不堪一击。若是想弄死你们，何必跟你们说这么多话？完全可以在昨晚悄无声息地将你们毒死，然后再扔到山里喂狼。既然你们这么不识好歹，那请自行下山，
路上遇到什么野兽狼群，是死是活，皆听天由命。沈彻的声音变得更深沉、更锐利，仿佛每个字都能够引起一场风暴，让人感到一种无形的威压。气场大开的沈彻，宛如一座巍峨的山峰，给人一种自上而下的压迫感，令人望而生畏。清冷的眼神扫过众人，深邃如海，让人无法窥视其中奥秘。发出质疑的男子忍不住抬头望去，却立刻被沈彻那凌厉的目光吓得低下头去。沈彻刚刚这一举动虽然暴力，但他不后悔这么做。成大使者不拘小节，这里将来作为他们的秘密基地，肯定不能让更多的外人知道。让这些人服下能忘记山谷的药，也算是变相保护他们的一种方式，以免他们出去后不经意间透露曾经在山谷中的事，被有心人听到，招来杀身之祸。荣王府便是最大的威胁。无人挪动一步，人群中冒出一个声音：“我愿意吃药，我相信恩公不会伤害大家。”男子走到沈彻面前，接过一颗药丸，毫不犹豫地吞了下去。有第一个，便有第二个、第三个。要下山的人都吃下药丸后，飞扬和非凡带着众人下山。众人离开之后，蓝洛洛拿出一沓卖身契，就连需要按手印的印泥盒都有。卖身契已经给大家准备好，你们只需要在上面写上自己的名字，按手印即可。读过书会写字的可以先站到前面来。蓝洛洛想着，这些都是穷苦的老百姓，读过书能认字的怕是没几个。让识字的人站出来，能节省很多时间。让人惊喜的是，站到前面的有15个人。这个结果让沈彻和蓝洛洛很是满意。你们负责帮那些不认字的人在卖身契上写名字。主子，那个房中应该有笔墨，小的帮您去找出来。高大壮见此十分上道地，跑去沈明轩议事的房间找笔墨，等再出来时还不忘搬着一张桌子。蓝洛洛对高大壮很是满意，这是个机灵的，以后可以重点培养一下。等所有人都签了卖身契，不过才用了2刻钟的时间。想要管理好这些人，就要恩威并施。沈彻先是重重警告众人一番，大家都签过卖身契，以后便要遵循谷中的规矩。规矩便是服从管理，勤劳干活。若是你们当中有人心生异心，或者偷奸耍滑、搬弄是非，破坏谷中规矩，那就要受到相应的惩罚。轻则杖责30大板，重则直接弄死后扔山里喂野兽。想必大家的骨头再硬也不会硬过石头。众人再一次感受到那种风雨欲来、令人窒息的冰冷感，都不约而同想到刚刚巨石化作粉末的一幕。卖身契都已经签完，打死他们也不敢触主人的眉头。见无人说话，沈彻继续说道：“以后你们的吃穿用度皆由我们负责，同时每人还有10两的卖身银子。”众人都没想到还能有10两卖身银子，这简直就是意外之财。眼看着人群又要躁动，沈彻忙伸手示意大家安静。以后只要你们在谷中勤勤恳恳干活，不仅1日3餐能吃饱，每日还能有肉吃。春夏秋冬还会给你们分发衣服，每月也会按时给你们发月银，暂定每人每月500文。只要你们好好表现，绝对不会吃亏。这次沈彻没有阻止大家躁动，他们被诓骗上山这么久，除了每日的2顿粗粮稀饭，再无其他，肉都不敢想，更别说每月还有银子拿。不少人都激动地哭了出来。他们留下来哪里是进了狼窝，这分明是福窝。高大壮带头跪下来，小的以后一定听主子的话，好好帮主子干活，绝不背叛主子。人群中有人懊恼，怎么又被这个马屁精抢了先？众人都跪下开始表忠心，同时又对离开的人表示同情和惋惜。一群大傻子，到手的好日子没抓过，就算下了山又如何？不也一样面朝黄土背朝天？将来的日子肯定没有他们在山里好过。一早处理这么多事，大家还都饿着肚子。蓝洛洛特意找了一间空置的房屋，在里面放了不少粮食、蔬菜和肉食。原本在厨房干活的人都已经离开，这样更方便蓝洛洛将那些锅碗瓢盆归位。娘的，一时兴起没收住，早知道就不收得这么干净。重新挑选10几个人负责做饭，大家看到有肉有干粮的饭菜，更加确定他们的选择多么明智。第197章，去会会下面的高人。等飞扬和非凡回来，正好赶上吃早饭。你们2个暂时留在这里负责这些人，今日便开始让他们干活，将山谷早日整理出来。非凡顿时明白，这便是之前夫人说的将功补过的机会，属下遵命，定不负主子所托。只不过这里的工具怕是不够，工具的事不用担心，晚点会给你们送过来。你们除了督促他们干活之外，也要适当加一些训练。种地重要，手上的功夫也不能落下，有条件好的可以单独拎出来着重培育一下。将山谷中的事情安排好，沈彻和蓝洛洛2人便直奔附近的铁矿。铁矿在另外一个山头，2人施展轻功翻山过去，没花多少时间。在那里，站在山峰的最高点往下看，能看到缕缕青烟。沈彻顺着蓝洛洛手指的方向往下看，有袅袅烟雾穿过密林往上飘，随着高度的增加，烟雾逐渐和山中的雾气融为一体。换做一般人，怕是真的分不清是燃烧的烟雾还是自然形成的雾气。他们若不是站在山峦之巅，
在其他地方也是看不到这个情况。沈彻拿出望远镜仔细查看，那是一个隐藏着山林中的巨大的武器加工厂。空地处建造了几个巨大的火炉子，几十个光着膀子的铁匠正在挥汗如雨地铸造兵器。火炉旁还有一车车没放进火炉中的铁矿原石，而那些铸造好的兵器则被人装上车拉走。沈彻利用望远镜看得真切，大部分都是长刀。洛洛，这里应该只是铸造兵器的地方，铁矿应该就在这附近。沈彻继续调整望远镜的角度，这边的守卫比山谷那边多了不少。看来铁矿在龙王眼里比较重要，这里不仅有幽灵蘑菇，更设置了阵法。即便是有人能侥幸穿过毒气区，也会殒命在那些阵法当中。蓝洛洛正在细看下面的树木和石头，这里显然被人设置了一个迷幻阵，并且还是好几个阵法环环相扣的那种。这些阵法在普通人眼中那是不可逾越的存在，能摆这些阵法的人也算是有些真本事。可惜这次他的对手是蓝洛洛。走，咱们去会会下面的高人。这次两人选择先正面刚。蓝洛洛随手捡起石块和树枝，朝着不同方位扔下去，随后带着沈彻一跃而下。山下的盆地中，一个花白胡子的老道士坐在摆满美酒佳肴的石桌旁，一口酒一口肉，吃得津津有味。老道士身着一件古朴的道袍，袍身上绣有各种神秘符号，一眼看上去就像是封印了千年的邪恶力量。消瘦的脸庞苍白如雪，几乎不见一丝血色，仿佛从出生便一直生活在黑暗中，没晒过太阳。一杯酒下肚，老头环顾四周，嘴角露出狡黠又阴险的笑容。我无尘道长设置的阵法，这天下先少有人能破。来，宝贝，咱们继续安心喝酒吃肉。无尘老道士脚边赫然趴着两只通体雪白、身形魁梧又强壮的白虎。两只白虎任由无尘道长在他们头上一阵揉搓，那乖顺的样子很难让人将他们同百兽之王联系在一起，忽略掉硕大的体型，就是两只柔顺的猫咪。老道士连山中霸王老虎都能驯服，更何况那些普通的百姓。老王爷就是杞人忧天，南疆那毛都没长齐的家伙，一看就不靠谱。没错，这两只白虎便是虎啸山的原著山兽，被老道士用计给抓住后，服用软筋散，丧失了猛虎该有的能力。更可恶的是，老道士将老虎夫妻的3只幼崽囚禁，用来威胁，担忧自己的虎崽子被伤害的老虎两口子只能服软，任由臭道士欺负。无尘道人无意间抬头，恍惚间只觉那些阵法看似哪里不一样，细看却又没什么变化，估计是一早喝酒导致眼花。无尘道人给自己找了一个很好的借口后，继续揉搓白虎。遗憾的是，他眼前毫无征兆的飘落2道人影。老大，没想到这里有2只难得一见的白虎，咱们带回家当宠物养怎样？蓝洛洛抓着沈彻的衣袖，轻轻摇晃几下。一个汉子对着另一个汉子撒娇卖萌，真的给人一种这两人真是一对兔爷儿的假象。无尘道人惊得手中的酒杯都掉在地上。你们是谁？是如何进来的？当然是正大光明走进来的，怎么这里有什么见不得人的秘密不能进？蓝洛洛继续恶心人不偿命。老大，他凶人家，你去打他。看着老道士一身的打扮，还有身上那些鬼画符一般的符咒，蓝洛洛便明白这是设置阵法的所谓高人。老道士手中撒出一把毒粉，既然来了，那就休想离开，让你们知道我无尘道人的厉害。无尘道人生平最骄傲的便是自己的毒术和阵法，这2样均能杀人于无形，这便是他能被龙王看中的原因。毒粉落下，沈彻和蓝洛洛依旧屹立在原地。无尘道人心中一惊，怎么他的药粉对这2人不管用？区区雕虫小技也敢在你祖师爷爷面前班门弄斧，真是不知所谓。老大出招揍他。得到媳妇的指令，沈彻径直挥出一招紫火流星，带着强劲内力的一拳直直打在无尘道人的胸口。老道士一拳被轰得像断了线的风筝，飘出去4、5米远，重重地砸在身后的石壁上后跌落到地上。无尘道人扑地喷出一口老血，体内的5脏6腑都感觉错位疼得厉害。无尘道人挣扎着抬起头大喊：快来人，有贼人闯入谷中。听到动静的守卫很快过来，将沈彻和蓝洛洛团团围住。大胆贼人擅闯山谷，受死吧！沈彻和蓝洛洛的4面8方都是兵器破空的声音。趁着无人注意，无尘道人飞快给自己吃下一颗疗伤圣药后，强忍着疼痛悄悄遁走。这2人太强大，他不是对手。36计走为上计，打不过就跑是他一贯的行事作风。他要赶紧回王府给老王爷报信。沈彻气场大开，手中长剑挥舞，每出一招便有不少守卫倒下。不过5招上百护卫已经倒下1/3。摆阵法！为首的护卫大喊一声。第198章，想走可以将身上值钱的东西都放下。剩下的护卫看着倒地不起的同伴，握紧手中的武器，五行阵起。5、60个人飞快行动起来，队伍分成5个小组，每个小组站在自己的位置上，分别攻击沈彻身体的不同部位。这阵法同样出自无尘道人之手，根据5行的相生相克原理布设的阵势，在传统单个阵法的基础上增加至5个。
5个小镇相互支撑，相互协同，可以随着敌情进行变化，可以快速适应不同的战斗环境，同时能对敌人造成更大的伤害。呵，雕虫小技！沈彻使出一招漫天剑雨，发动瞬间快速锋利的剑雨，仿佛是疾风中的剑刃，无数剑影从四面八方涌现，以惊人的速度和力量向五行阵发动攻击。整个五行阵全部包围在剑影的攻击之下，伴随着惨叫声，那些护卫全都身负重伤。五行阵破，蓝洛洛忍不住在一旁鼓掌。老大一招破敌，好棒！阵法倒是不错，可惜摆阵的人功夫不强，且对阵法不熟悉。若是能在秦家练习，还能多抵挡一两招。可惜不过一群酒囊饭袋而已。为首的护卫用力擦了一下嘴角的鲜血，口中断断续续吐出一句话：“你们到底是何人？无名之辈不足挂齿，只不过凑巧刚好能破坏你们背后之人的阴谋。”蓝洛洛目光落到一旁的2只白虎身上。若是没看错的话，2只白虎眼中好像露出崇拜的眼神，当中还夹杂着求救和祈求。身形稍小些的白虎眼中更是蒙着一层水汽，水灵灵的大虎眼一眨，一滴眼泪落下，蓝色的虎眼蕴含着无限伤痛。蓝洛洛看出这2只白虎身上中了毒，世间万物皆有灵性，这白虎莫不是想让他解救？刚见到白虎之时，蓝洛洛便一眼看中，这样看来，白虎确实是同他有缘。看在白虎的份上，饶你们一命。回去告诉你们，主子想要安享晚年，寿终正寝，就收起那些不该有的小心思。肖想本不属于自己的东西，小心哪天怎么死的都不知道。做人要记住一句话：人在做天在看，恶人自有天收。有口气还能动的人，强撑着爬起来就要跑，但这个络腮胡就这么可怕，若是2人联手，他们怕是死得更快，搞不好渣渣都不剩，灰飞烟灭的那种。还没走出一步，那道魔鬼一般死神声音又响了起来：想走可以将身上值钱的东西都放下，银子银票玉佩身份牌。蓝洛洛拿着长剑一扫，石桌上的东西哗啦啦掉了一地，石桌上腾空，正好可以放东西。那些护卫吓得抱紧身子，还以为那一剑会落到他们身上，原来人家只是腾桌子，虚惊一场。众护卫只好哭丧着脸，将身上的碎银子腰牌统统拿出来放到石桌上，互相搀扶着往外跑。蓝洛洛用剑扒拉着桌上的东西，碎银子倒是有不少，应该够遣散那些铁匠的。这里离铸造兵器的地方不远，铁匠们听到这里的东西都停下手中的动作，不知道他们是不是可以趁机出山回家。那些铁匠有几10个，沈彻将人聚集在一起：你们是自愿来的还是被骗进来的？你们当中可有主事？一个脸庞黝黑又稍显魁梧的汉子站出来，冲着2人一阵比划，嘴里呜里哇啦，也不知道在说什么。沈彻和蓝洛洛面面相觑，这他们看不懂也听不懂啊。2人心中想到一个可能，这些人该不会都被毒哑了吧？你们都不会说话？呜哇哇啊呀的声音不断从那些铁匠口中发出。沈彻心中暗骂一声可恶，这荣王真是太过阴狠，为了不泄露他撕开铁矿打造兵器的秘密，竟然将这些铁匠全都毒哑。你们可有识字之人？沈彻再一次看向众人，不会说能写也可以。人群中又有一个人站出来，冲着沈彻点头，表示自己能写字。没有纸币，便用树枝在地上将他们的遭遇写出来。原来他们当中有的是被强掳过来的，有的是被高额的工钱骗进来的。3个月前，禹州各县均贴出重金招揽铁匠的告示，说什么干1个月能给10两银子，财帛动人心，一般人家哪个能1个月挣10两银子？这样不少铁匠为了10两月银纷纷报名，哪知到了这里，那些人就换了一副嘴脸，不仅给他们灌下一碗哑药，更用家人的性命威胁他们。3个月，别说银子，就是一个铜板都没见到，就这还每日天不亮就被薅起来干活，吃的清汤寡水，每日的干粮只有1个粗饼子。原本想着多挣些银子，乃至入了虎口，嗓子被毒哑，每日还被压榨有打不完的铁。看完地上的字，蓝洛洛真不知是该同情他们，还是笑他们贪心活该。每月10两的月银，想想都不可能，总归还是因为穷。这些银子是从那些人身上搜刮来的，不多，每人只能领到5两银子。拿着这些银子，你们现在可以离开。这里还有一种能让你们忘记部分记忆的药丸，服用后只能忘记在这里发生的事情，不会对你们以后的生活造成影响。你们可以自愿选择吃与不吃。另外，本人略懂医术，若是你们想恢复嗓音，也可以帮你们医治。蓝洛洛说完，只见大家都跪在地上不断点头，嘴里呜呜哇哇说着什么，不用想，应该都是感谢之类的话。为首的男子当即伸手要了一颗药丸吃下去，然后伸手让蓝洛洛把脉，确定他们是中的哪种毒后，蓝洛洛飞快利用神识在空间找到相应的解药。其实他制作的解毒丸功效强大，能解百毒且能立竿见影，但是蓝洛洛并不打算给这些铁匠服用解毒丸，保险起见，他决定换成另外一种需要连服3日的药丸，这样嗓子恢复有个过程，不会引起人的怀疑。又从布包中拿出一个瓷瓶，这些药丸便可解你们中的哑毒，
每人3颗，连服3日即可。蓝洛洛将瓷瓶交给男人，让人分发下去。拿到药丸的人当下便吃下1颗。药丸入口后，嗓子传来一阵清凉通畅感，像是堵塞已久的通道被打开一个小口子，一股细流从缺口中流出。待众人都服下药丸后，大家都纷纷趴在地上给沈彻和蓝洛洛磕头，然后站起身便往外走。至于桌上的碎银子，没人去拿。他们知道这些药丸，怕是这些银子都不够。第199章铁矿。众铁匠的人品在沈彻和蓝洛洛这里过关，品性不错，没辜负他们的解救。这样的人值得他们帮助。蓝洛洛将人喊住，示意他们将银子拿走。为首的男子连连摆手，对着2人又是作揖又是鞠躬。沈彻挥出一剑，将碎银子精准地送到每个人脚下。这都是你们应得的，这些银子都是从那些人身上搜刮来的，虽然不多，却也可以给你们适当补偿。离家数月，难不成你们要2手空空回去？想到家人，这些人才红着眼将脚下的银子捡起来，顺势又给沈彻跪下磕头。众人离开后，蓝洛洛将现场留下的那些铁矿原石和没来得及运走的兵器都收进空间。看着2只白虎乞求的目光，蓝洛洛蹲下身子，用手抚摸着虎头。事情还没办完，你们先在这里乖乖等着。铁矿那边还有不少百姓等着解救，即便是他很喜欢这2只白虎，两者相比还是那些百姓重要。见白虎点头后，2人这才离开，顺着马车的痕迹一直找到铁矿所在处。山脉之下，一片黑暗的矿洞入口隐约可见，矿洞中传来哐哐当当碰撞的声音。矿洞内狭窄而漫长，仿佛是一条吞噬生命的魔猴。百姓们挤在一起，面对着眼前的岩壁，机械地挥动着破旧的工具。每当铁锤砸在岩石上，便会发出沉闷的声响，震动着洞内的每一寸空间。狭窄的矿洞里回荡着敲击声、咳嗽声和叹气声，让人心情压抑。矿洞阴冷，空气弥漫着潮湿和岩石的气息，人一下去便是扑面而来的窒息感。这便是挖矿的百姓们冒着生命危险从事艰苦劳作的地方。咱们就真的在这里挖一辈子矿吗？嗨嗨，矿洞内到处都是碎石屑和灰尘，一开口便会吸入不少尘土，呛得人直咳嗽。说话的男子身着破旧的衣服，黝黑的脸上沾满尘土，眼神中充满绝望和无奈。裸露在外的肌肤不是鞭痕就是血泡。阿毛别说了，赶紧挖，要是今天的任务完不成的话，饭吃不上还要挨一顿打。哎，这都是命。嗨嗨，他们现在犹如蚂蚁一般，不断地在洞内挖掘，寻找那些珍贵金属的踪迹。才说这日子什么时候是个头？咱们在这里应该有3个月了，这么长时间没回家，也不知道家里……呜呜！一阵哭声在矿洞里响起，听到动静的官兵立刻在洞外开始破口大骂，嚎丧什么？抓紧时间干活，今天挖不够规定的数量，谁也不能吃饭。人心不足蛇吞象，这就是你们贪财的下场。哼，一群傻子，1个月能挣10两银子，这话你们也信？活该你们挖矿。这些人一样是被荣王府利用高额报酬诱骗进山的。进山容易出山难，当他们知道自己是要来挖铁矿时，不是没有人想逃跑想反抗，只是这样做的结果是迎接官兵的暴打。直到官兵当着众人的面打死几个百姓，才明白想要离开根本不可能。想要活着出去，他们只能在官兵的淫威下安安分分挖矿。那个被叫做财叔的男子背上同他体重差不多的背篓，步履蹒跚的一步步往矿洞外面挪。眼见着挪到洞口，财叔脚下一软，摔倒在地，背篓里的矿石散落一地，一块较大的矿石不偏不倚，正好砸在财叔的脑袋上。财叔！阿毛大喊一声，扔下手中的铁锹冲了过去。倒在血泊中的财叔被阿毛抱起，救命啊！官爷救命啊！一阵急促的脚步声传来，几个官兵拿着鞭子跑过来，看着满头是血的财叔，几个人眼睛都没眨一下。又死一个！你们几个过来，将人扔到那边的山崖下。冰冷无情的声音在阿毛头上响起。阿毛抱着财叔的身体，哭得眼泪鼻涕横流，即为财叔也是为自己。官爷，财叔还没死，他还有气，求求你们找个大夫给财叔看看。你眼瞎没看到脑袋破了这么大的洞吗？官爷说死了就是死了，滚开，别妨碍官爷办事。阿毛被官兵一脚踹在身上，倔强的他仍旧抱着财叔没有松手，一双充血的眼睛死死盯着官兵。硬骨头是吧？老子倒要看看你的骨头有多硬。官兵手里的鞭子一下一下抽在阿毛身上，阿毛强忍着疼痛，愣是一声不吭。阿毛，财叔，解脱了。官爷别打。财叔眼睛望着前方，恍惚中他看到了一个美丽的姑娘带着灿烂的笑容向他走来。阿财，我来接你了。那是他娘子年轻时候的样子，他们曾在那片绿水青山下共度美好时光。财叔嘴角含笑，伴随着一滴清泪落下，缓缓闭上眼睛。财叔，财叔，你醒醒！阿毛将财叔放下，眼神狠厉地瞪着官兵。你们这些魔鬼，我跟你们拼了！
阿毛拿着一块矿石就朝官兵冲过去，被激怒的官兵纷纷抽出大刀砍向阿毛。千钧一发之际，几柄大刀被横空飞来的石子打断，断裂的刀身落在阿毛身前不足半米的位置。蓝洛洛和沈彻找到铁矿的时候，正好看到这一幕。沈彻立即抓起一把石子甩了出去。看着突然出现的人，官兵脸色一变：“你们是什么人？你们怎么会找到这里？快送信出去，粮仓来了老鼠！”沈彻含着一张脸，不知明年的今日会不会有人给你们上坟烧香。一顿猛烈的输出，片刻间荣王府的那些人全都命丧黄泉。沈彻拿剑在呆滞的阿毛眼前晃了几下，回魂了，告诉那些百姓，你们可以回家了。两人用同样的方法将挖矿的百姓们解救出苦海，直到山里的百姓全都走完，蓝洛洛这才将那些铁矿全部收进空间。处理完这些事情，两人又返回冶炼兵器的地方。那两只白虎还在等着他们。再次见到蓝洛洛和沈彻，两只白虎嘴里发出嗷呜声，慢慢的向蓝洛洛的方向挪动身子，嗷呜嗷呜。第200章白虎。看着两只白虎有气无力的样子，蓝洛洛从空间弄出2盆仙泉水摆到白虎面前。白虎闻到仙泉水那特有的甘甜清香，虎躯一震，抬头看了蓝洛洛一眼后，便大口大口喝起来。2盆仙泉水很快见底，白虎身上肉眼可见的发生一些变化，白色皮毛变得更加柔软光滑，像镶嵌在夜空中的明月。在明亮的阳光下，白虎的毛色闪烁着银色的光泽，使人感到神秘而又难以言表的美。而那双蓝色的眼球更加深邃，刚刚乖顺的眼神变得再次充满野性和敏锐。两只白虎站直身子，庞大的身躯足有3米长，将蓝洛洛衬得更加娇小。硕大的虎头扬起，对着天空嗷呜出声，巨大的虎啸声如海潮般激荡，似乎把周围的空气都震得嗡嗡作响。树林中的鸟群在听到虎啸声的瞬间，像被闪电击中一样四散纷飞，翅膀的快速扑动声与惊恐的叫声混为一体，弥漫在空气中。周遭纷纷传来各种小动物惊恐逃窜发出的动静，各种动物的惊叫声不断传入二人耳中。那声音仿佛是各种动物在互相报信逃命。娘哀，那2只霸王不是被人类抓住消停了吗？怎么现在又开始吼叫了呢？快逃快逃！那2只老虎又开始发威重出山林了。完犊子了，才过上几天安慰日子，又要回到日日心惊胆战当中了。白虎吼叫过后，冲着蓝洛洛跪下2条前腿，半跪着匍匐在地上。母老虎嘴里发出轻轻的嗷呜声，并且不时扭头看向另外一个方向。公老虎小心地挪到蓝洛洛脚边，张开嘴咬着他的裤腿往母老虎看的方向拖。洛洛，这白虎是不是有事要你去做？随着沈彻的话，2只白虎竟然点着他们那水缸大小的脑袋。这白虎能听懂人话，你们是不是想让我去救小老虎？你们的孩子？蓝洛洛试探着猜测白虎的意思。这次母老虎嘴里发出急促的嗷呜声，并且连连点头。蓝洛洛知道自己猜对，同时更加确定这2只白虎能听懂他们说的话，可能是因为喝了仙泉水的缘故。没想到这2只白虎还有小虎崽子，两人决定先将小老虎救下后再去收铁矿。这里距离宇宙城200多里，逃出去的都是身受重伤的人，就算是快马加鞭往回赶，一来一回少说也要1个时辰，这些时间对他们来说足够。你们2个带路去救你们的崽，等下就让你们一家团圆。2只白虎在前面走，蓝洛洛和沈彻在后面跟着，在一个臭气烘烘的小山洞内找到被关在笼子里的3只小虎崽。同他们爹娘身上柔顺洁白的皮毛相比，3只小虎崽身上的毛灰扑扑的，又脏又臭，不少地方都打结粘在一起。3只虎崽子挤在笼子里无力地趴着，嘴里发出微弱的哼哼声，看到有人进来，明显的身体瑟缩了一下。蓝洛洛心里将无尘道人骂了个狗血淋头，这么可爱的虎崽子，他怎么忍心这么虐待？撸小老虎不比大老虎好玩吗？母老虎一下窜到笼子前，2只前爪不断地拍打着笼子，伸出舌头试图去舔自己的娃。公老虎用头抵着蓝洛洛的腿，催促他赶紧去救虎崽。沈彻一剑将铁笼子劈开，将3只老虎崽从里面抱出来。喝过仙泉水后，老虎崽子恢复活力。3只虎崽齐齐扑向老虎夫妻，一家5口在地上一阵翻滚打闹。白虎夫妻不断用舌头舔舐虎崽身上的皮毛，低沉的呜呜声不断从白虎夫妻嘴里发出。3只虎崽扭头看向蓝洛洛，然后摇着尾巴朝他扑过来，倒跟前后在蓝洛洛脚边啊呜啊呜的打转，其中一只扒拉着他的裤腿就要往上爬。停停停，你们身上太脏，先洗干净再说。蓝洛洛从空间拿出一个装满水的大木盆，凭空出现的大木盆惊得3只虎崽嗷呜一嗓子冲回白虎夫妻身边，2只大老虎也同样睁大一双虎眼，不可思议地看着木盆。蓝洛洛从虎眼中居然看到了疑惑，若是老虎能说话，肯定会开口。卧槽，这盆子是怎么冒出来的？难不成眼前的人是神仙降世？蓝洛洛用手撩了一下盆中的水，
小崽子们快点过来洗澡，身上那么脏会遭人嫌弃的。3只虎崽子被自己爹娘叼到盆中，从开始的小心谨慎到场面一发不可收拾。虎崽子在木盆中开始撒欢，水溅得到处都是。洗干净后的虎崽子比他们爹娘还招人喜爱，浓密的白色毛发像柔软的云朵，把他们的身体包裹得如同一颗硕大的棉花糖。天冷的时候抱一只虎崽子在怀里，肯定暖和的连手炉都可以不用。这样想着，蓝洛洛便将一只虎崽子抱在怀里。小老虎立即伸出粉嫩的小舌头，在蓝洛洛手背上舔了一下，软软的小爪子给人的触感像是一团细腻的糯米团。小老虎这么可爱，它真想带一只回去当宠物养。白虎难得，放他们回归山林，搞不好还会被坏人抓捕。蓝洛洛抱着虎崽子去同白虎夫妻商量，你们愿不愿意换个生存环境？那里一样有山有水，没有危险，不会有任何人能再做出伤害你们的事情。看着白虎懵懂的眼神，蓝洛洛心想，耳听为虚，眼见为实。他带着白虎一家一同出现在空间当中，环境一下子改变。白虎一家震惊过后，便是撒了欢的在草地上打滚，白虎夫妻更是纵身一跃，跑向山林深处。空间内温度四季如春，空气中灵气充沛，不管是人还是动物，一进空间便会感觉通体放松舒畅，十分舒服。从山林里跑了一圈的白虎夫妻再次回到蓝洛洛身边，庞大的身躯倒在地上，在蓝洛洛身边打滚。白虎用这种方式告诉蓝洛洛，他们一家喜欢这里，要留在这里。上官莹本在自己房间，听到一声声虎啸后，忙出来看怎么回事。看到女儿女婿身边围着的大小5只老虎，连一丝惊讶都没有露出来。见过大世面的人怎么会被5只老虎吓到？女儿，这些白虎是……上官莹还是想确定一下，这是不是她的新邻居。蓝洛洛将滚到脚边的一只小老虎抱起来，娘，这是女儿解救的白虎一家，以后他们便跟咱们一起生活。娘，小老虎抱着很舒服，您抱一下。蓝洛洛将手中的小老虎递过去，真是借女儿的光，娘现在连老虎都能当宠物抱，人家都是猫狗或者鸟，你娘直接升级到百兽之王。不过这虎毛的手感真好，比绸缎还光滑。安排完白虎一家，蓝洛洛和沈彻接下来的目标便是荣王府。